江安市江安二中操场。同学，你尽量控制一下，不要弄在我白衬衫上。老师，我控制不住了呀！啊呀，要来了！小男孩的声音有些颤抖，他已经竭尽全力控制了，但毕竟没有经验，这种事情很难控制得住。穿着白色紧身衬衫的女老师无奈地擦去脸上的液体，不过女老师并没有恼怒，拍了拍小男孩的头，没事，第一次已经很棒了，而且你以后可是一个强大的水系法师了。小男孩笑着点头，挺起胸膛，无比自豪，自己今天自己成为了大人，转职成为了一名水系法师。女老师扭头对着操场上的一众学生、老师以及校长大声说道：战斗职业，水系法师！哇，第一个法爷出现了，强啊！法师可是所有战斗职业中最帅的，优先择偶权到手了。校长慕言也对这名学生投去了赞赏的目光。这是二中转职仪式开始后的第一个战斗职业，自然振奋人心。陆安站在操场中看向女老师，嘴角有些抽搐。对方的信息是公开的，所有人都可以看见他头顶的信息。白洁，43级转职师。可以，这很合理。陆安穿越过来已经2年了，对这个世界已经有了明确的认知。这个世界奇妙的与游戏融合，这个世界中秘境副本数不胜数，怪物更是层出不穷。人族的生存空间一开始被极度压榨，人族先烈与怪物搏斗，为人族抛头颅洒热血，为人族争下了这一片天。演变到现在，所有人在高3的时候都会进行转职，而刚刚所出现的就是一个水系法师转职后没控制住自己新获得的力量导致的。这个世界转职分为3种：战斗职业、辅助职业、生活职业。战斗职业自然是人人向往的，拥有强大的输出，在这个世界具备保命的能力，一旦转职成了战斗职业，基本就拥有了优先择偶权。辅助职业也不错，可以提供巨额的增幅或恢复，也是一个团队中必不可缺的角色，更是众人保护的重心。至于生活职业，这是组建这个社会必不可少的一环，不过因为没有战斗能力，所以地位相对较低，大多数人都是凭借自己的技能养家糊口罢了。突然，一只肥手摁在陆安肩膀上，方言眯着眼睛，一脸兴奋地看着白洁。我靠，我决定了，以后我也要转职成为强大的水系法爷，我也想这样来一次。陆安有些嫌弃地挪动肩膀，将他的手甩了下去。你口水都快喷我一脸了。方言眼神有些激动，这也太他妈刺激了。陆安无语。片刻后，方言突然看向陆安，神神秘秘地说道：对了，你知道那个我们二中第1名的诅咒吗？陆安没好气地说道：滚！二中以往的转职中，每次理论课第1的同学都会转职成生活职业，这都已经快变成校长的梦魇了。眼看着一个个好学生出师为洁身先死，这谁受得了？陆安也曾经听说过这个诅咒，却从来不相信这些。原因很简单，陆安便是这一届的理论课第1名，吃瓜吃到自己身上，这谁受得了？当然除了这个理由之外，还有一个原因，因为自己老姐去年也打破了这一诅咒。方言自信地笑了起来，放心好了，要是你真转职成生活职业，我怎么可能抛弃你呢？到时候你就安心给本大爷端茶倒水吧。陆安摇了摇头，转职成什么职业是完全随机的，有着很多的不确定性。不过陆安想着自己身上穿越者必备的金手指系统，内心一片火热。就算自己真的成为了一个生活职业，也一定能凭借这个金手指混得风生水起。得了吧，你说说你有什么心仪的职业吗？陆安问道。方言嘿嘿一笑，我当然是要成为法爷的男人。陆安有些鄙夷的说道，能不能有点出息，别一天想傍男人。其他同学插嘴问道，那要是转职成辅助职业呢？方言抬头望天，一副悲壮的表情。那我就只能回家继承100万家产了。可以，这很富二代。陆安没好气的说道，我仇富，离我远点。那你们呢？你们想成为什么职业？方言也不当真，又扭头去询问其他同学。当然是法爷了，法爷又帅前妻，杀伤力又强。我想成为弓箭手，自古工兵多挂壁。方言眼前一亮，激动的说道，好啊，到时候我们可以组建一个工会，神党杀神，佛党杀佛，嘎嘎乱杀。听着大言不惭的话语，陆安在一旁打击道，我负责乱杀，你负责嘎嘎。白洁晃动着腰肢，招呼着下一个进行转职的学生。下一个，陆安。在一众期待的目光中，陆安走上前去。他就是今年理论第1吧？人长得还挺帅的。帅有什么用啊？又不能当饭吃。要是转职成了生活职业，看你还觉得帅不帅？站在白洁身边的校长慕言冲陆安投来了鼓励的目光，同时慕言还轻声对白洁说道，这个孩子还不错，学习很努力，也很认真，希望别转职成生活职业。白洁正色道，校长，你知道的，转职跟学习没有必然联系。以往那么多届，每届第1都是生活职业，
您还没接受事实吗？慕言突然感觉被插了一刀，心好痛。我他妈自己学校的事情，我自己能不知道吗？听没听说过人间不拆？陆安来到白洁面前，白洁站在转职法阵中，伸出手对陆安说道：“哎，抓住我的手，用心感受。”陆安握住了这只异常柔软的手，双方的手刚一接触，一道柔和的白光绽放开来。白洁温柔的声音传来：“闭上眼睛，用心感受。”陆安听话的闭上了眼睛。怎么样，感受到了吗？陆安点点头，感受到了，软香柔。白洁一脸黑线：“我说的不是手啊，喂，跟随我的力量找到那扇封闭的门。”找到了吗？陆安说道：“这次真的找到了。”白洁循循善诱，引导着陆安该怎么做。好，对准那扇门，集中你的所有意志，朝那扇门撞过去，不断撞击，用力，再用力。你做得很好，使劲，直到彻底打开那扇门。陆安紧皱着眉头，全部按照白老师的话照做。在陆安的额头上都冒出了细汗后，终于发出了一声闷哼，紧皱的眉头也终于松开，自己终于撞开了那扇门，并且进入其中。一股暖洋洋的舒适感油然而生，那手掌中的白光突然消散，取而代之的是一道冲天而起的黑芒。第二章，最废职业，恶魔术士。黑色光柱冲天而起，声势浩荡，光柱一直向上冲去，最终如同一颗核弹爆炸般散开。刹那间，天空昏暗了下来，就好像是在一盆清水中倒入了整瓶墨水。天空中的云彩迅速被染成了黑色，那是连阳光都无法投射进来的黑色。狂风大作，飞沙走石，一切都像暴风雨即将来袭的先兆。怎么回事？怎么突然天黑了？是哪个法师释放了禁咒吗？好冷，感觉温度都降低了好多。昏暗的天空中突然传来了极为凄厉的惨叫，犹如冤魂哀嚎，令人头皮发麻。怎么回事？是有怪物袭击吗？还有一些脑洞大开的同学，方言瞪大了眼睛，看着天空中出现的变化，喃喃自语道：“亲娘嘞，这不会是转职异象吧？”慕言望着天空，激动的手舞足蹈，这可是覆盖了整片天空的异象。陆安要是转职成为隐藏职业，那二中今年提报重点高中的计划不就有戏了吗？经过这么多年的传承，人们对职业强度已经做出了划分，一般分为普通职业、高级职业、稀有职业、隐藏职业、唯一隐藏职业，而异象则是只有隐藏职业才会触发的特有情况。此刻白洁脸上露出了些许诧异之色，看着面前这个紧闭着双眼的少年，喃喃自语道：“他好大，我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人。”慕言眉头一皱：“老师，你要不听听你在说些什么？”白洁翻了个白眼：“我说他精神力很强大。”黑暗的天空中仿佛有着无数怨魂存在，哀嚎声连绵不绝，一道道白色的身影从天空中飞过，那哀嚎的声音便是从他们嘴里发出的。又从天边的一角缓缓浮现出了一尊尊阴影，虽然看不清面容，但却能够感受到他们强大的气息，犹如魔神，令人心惊。有人惊恐地大叫道：“那是鬼吗？还有那些东西是什么？怪物吗？”突然，这些阴影全部向下空的学生扑来。啊呀！快逃啊！怪物杀人了！人群中爆发了大量的尖叫。安静！作为校长的慕言轻喝道，声音虽然很轻，却清晰地传递到了所有同学的耳中，并且还伴随着一种安抚人心的力量。躁动的操场瞬间安静了下来，阴影从操场上飞过，有不少更是从学生的身体中穿过。这些学生都是不约而同地打了个寒战，只觉得那一刻自己就像是身处冰天雪地一般。这些阴影的目标并不是他们，而是站在法阵中的陆安。在众目睽睽下，这些不断哀嚎的怨灵以及强大如魔神的阴影全部融入了陆安的身体中。天空渐渐恢复了正常，法阵的光芒也逐渐散去。白洁的表情此刻却有些怪异。唯一隐藏战斗职业。白洁停顿了片刻，人群瞬间炸开了锅。唯一隐藏战斗职业啊，那可是全世界只有你一个人，除非你死了，否则不会有下一个人转职。啊！嫉妒使我面目全非，怪不得异象都这么吓人。羡慕啊！啊呀，长得又帅，学习还好，而且现在还是唯一隐藏战斗职业，我裂开！慕言强行按捺下内心的狂喜，稳了稳了，今年的重点提报稳了。在一片喧嚣中，白洁叹了口气，继续说道：“恶魔术士。”此话一出，操场上一片安静，慕言激动的表情也瞬间僵持住了。啊，这恶魔术士，可惜了，这说实话还不如转职成生活职业呢。这也算是最废的隐藏战斗职业了吧，没有之一。人群中爆发了激烈的讨论，方言有些不解的挠了挠脑袋，只能戳了戳一旁的同学问道：“哎，老张，啥情况啊？
恶魔术士不好吗？唯一隐藏职业不是很厉害吗？被戳到的同学叹了口气说道：哎，这个职业并不是第一次出现了，历史上一共出现过3次，最近一次出现应该是100多年前了。可是没有一次有人成功一转，他们都卡在了一转任务上。因为这个职业的前期主要伤害技能只有一个深渊召唤，可是召唤出来的怪物伤害极低，根本无法独自击杀同等级怪物。你也知道，战斗职业的技能等级只能通过独自击杀同等级或者超等级怪物才能提升。可这个职业一转的任务前置条件便是需要深渊召唤这个技能提升至3级，根本不可能完成的任务。这个职业也是作为经典反面教材出现在教科书的。哎，那节课你没上吗？方言大惊啊，可能那天我生病请假了。随后方言担忧地看向法阵。玩归玩，闹归闹，方言还是很希望大学能够跟陆安一个学校的，虽然陆安有时候给人感觉老气横秋的，但是个值得真心结交的朋友。如果陆安是一个生活职业，好歹还能凭借自己的努力提升，最终也能成为了不起的人物。可这个职业却将陆安的前途锁死在了20级，连翻身的机会都不给。而事实上此刻法阵中的当事人却是内心一阵狂喜。检测到宿主已经转职，作弊修改器系统正式绑定。功能1，技能一键满级已开启。功能2，击杀100%掉落已开启。来了来了，金手指终于来了。这个系统从自己穿越过来的时候，陆安就已经发现，但是因为没有转职，所以无法激活，一直只能眼馋。技能一键满级就不用说了，这个世界战斗职业的技能等级提升如此艰难，单独击杀同等级怪物可不是每一个人都能做到的。寻常人可能花一辈子的时间，也不过能将一个技能提升至5级，想要一个技能达到10级满级，更是难于登天。而现在陆安只需要一个念头，便可以完成别人一辈子都不一定能够达到的成就，并且这个能力还直接解决了自己职业晋升的问题。而第2个功能击杀100%掉落更是牛逼。要知道很多材料是只有副本中的 BOSS 才会掉落的，而且掉落的几率感人，不少工会包场就是为了刷材料。后期一个高级材料甚至能够卖出上亿的价格，更别提那些价值连城的装备。第3章目标华夏学府，真不愧是作弊修改器，都是神级功能。陆安换出了自己的属性面板，姓名陆安，职业恶魔术士，唯一隐藏职业，等级1级 0.00%， 力量10，敏捷10，精神80，体力10，装备无，宠物无，技能深渊召唤1级，绝对掌控被动，精神力竟然高达80点。陆安有些诧异，正常法系职业精神力或许可以达到20点，就算自己是唯一隐藏职业有额外属性加成，这个数值未免太过惊人。难道跟自己是穿越过来的两世为人，所以精神强度高出许多？其他的属性点基本都是10点，这是正常人的基础值。看着技能上显示的一键满级按钮，陆安没有一丝犹豫，立刻升级。深渊召唤1级，可召唤深渊中游离的怨魂为你作战，需要消耗20点精神力。技能的显示立刻发生变化，深渊召唤已满级，可召唤强大深渊生物作战，根据生物种类不同消耗精神力。陆安眼前一亮，不过还没等他查看具体有哪些深渊生物，肩膀上便搭上了一只老者的手。慕言看着陆安，安抚地说道：别灰心，虽然前人都没能成功，但也不是绝对，或许你能完成一转。慕言的脸上有些尴尬，显然这番话连他自己都不信。恶魔术士作为一个唯一性的隐藏职业，刚出现的时候有很多大公会愿意出资源培养，可是不管怎么砸资源，哪怕请大佬带升级，技能熟练度都提不上去，自然也就成为了一个笑话。陆安看了一眼四周人的反应，突然明白了过来，他们都以为自己被打击傻了。陆安点头说道：谢谢，我会努力的。陆安自然不会傻到去给别人解释自己的金手指，走下法阵进入人群。人群主动为陆安散开了一条路，不自觉地向陆安投来怜悯的目光。唉，真可怜，这么帅，可惜废了。回到原本的位置，大家都以为陆安心情不好，都没有跟陆安说话，就连方言也只是拍了拍陆安的肩膀以示安慰。陆安的脑海开始不由自主地回想起刚刚自己在法阵中所看见的画面，他看见的跟众人所看见的异象完全不同，那似乎是一处战场，荒凉又破败，四周到处都是尸体，有人的，有怪物的，就连大地都被尸体的血液染成了暗红色，空气中更是弥漫着浓烈的血腥气。天空中盘旋着大量的怨魂，哀嚎不断，而地面上有着大量皮肤鲜红、头顶有独角的怪物，其身边还有一道身影极其显眼，一双火红充满魅惑的眼睛，犹如天使一般的面容。
还有那魔鬼般前凸后翘的身材，以及尾巴上的爱心标志，手里握着的一条燃烧着火焰的皮鞭，分明就是陆安在前世经常幻想的魅魔。这些怪物围成了一团，在怪物的最中心站着一个身穿黑袍的术士。陆安看得很清楚，这个术士的脸就是自己，而四周的这些怪物都围绕着他，听从着他的号令，而他们的对手则是这个世界上最为强大的生物——龙，一条浑身漆黑、背后身后身有双翅的黑暗魔龙，坚硬的鳞片上闪烁着金属特有的光泽，身体上更有不少火红的纹路。术士抬手，一道黑色的光芒闪过，这条强大的黑暗魔龙竟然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衰败了下去，仿佛在短短的几秒内从青壮年变得垂垂老矣。术士身边的怪物此刻纷纷向着这条黑暗魔龙包围了过去，哪怕是最弱小的怨灵都悍不畏死，吸附在黑暗魔龙的身上。原本坚硬的龙鳞都仿佛软化了，被怨灵以及其他深渊怪物不断攻击，造成伤害。而一旁的深渊裂缝中更是站起了几尊丝毫不逊色于黑暗魔龙的恶魔怪物，身形庞大，挥动着强大的恶魔之手，像捏小鸡一般将这头黑暗魔龙的身躯在空中捏得粉碎。龙血挥洒整片天空，陆安忍不住抬头望向天空，仿佛那龙血正从空中滴落，而自己沐浴龙血之中。陆安的内心更是一片沸腾，这才是恶魔术士的真正实力吗？陆安还在不断消化着脑海里的画面。转职仪式已经随着方言成功转职成为隐藏职业剑盾师正式结束。本次共计683名学生参加转职，其中唯一隐藏战斗职业1人，隐藏战斗职业1人，稀有战斗职业3人，高级战斗职业11人，战斗职业60人，稀有辅助职业1人，高级辅助职业18人，辅助职业56人，而其他人则全部都是生活类职业。慕言站在讲台之上，脸上有着抑制不住的喜色。虽然陆安废了，但是后续又接连出了不少战斗职业，今年的升学率还是有搞头。慕言清了清嗓子说道：“各位同学今天都完成了人生中的一大步，不过还请不要懈怠，因为距离高考测试也仅仅还有最后1周的时间。从明天开始，我们江平市的新手副本会为大家开放，而生活职业的同学们可以联系自己的老师进行对应技能的提升。今天大家回去就早点休息，养足精神，接下来的1周才是一场硬战，希望大家抓紧这段时间，努力提升等级，冲刺自己心仪的学府。新手副本是为了给所有学生设计的一个缓冲副本，里面的怪物会比正常的怪物削弱 20% 左右，并且致命危险也会降低许多，目的让学生体验真正的战斗。在新手副本给的经验值也还算不错。新手副本每天会开启10个小时，10个小时后所有人都会强制传送离开，第2天再继续。正常情况，一个普通战斗职业充分利用每天的10个小时一直刷的话，1周的时间基本上可以升到10级，考一个普通的学府还是没问题的。当然，陆安的目标自然不可能是普通学府，自己那个便宜老姐一早就给自己定好了目标，华夏学府，拥有全华夏帝国最好的教学资源，更是坐拥3大秘境，无数高级副本。要做到这一点，陆安至少要在高考前达到13级，以往华夏学府录取的最低等级都是12级。陆安看了一眼自己的面板，尤其是技能上显示满级2个字，自己很有信心。第4章召唤魅魔莉莉丝。转职仪式结束后，今天难得的校门大开，原本在校门口焦急等待的家长们立刻涌了进来，焦急紧张地询问自己孩子的转职情况。顿时几家欢喜几家愁，苍天有眼呐！我儿子终于完成了我的毕生夙愿，成为了法爷、屠宰师啊！也还行，子承父业嘛，跟爹回去杀猪。哎呀，厨师啊，这可咋整？我跟你爹辛辛苦苦起早贪黑供你上学，你就转职了个厨师？今天是所有人的大日子，家里人自然都会陪着。只有陆安自己一个人回到家里，家里并没有太多装饰，十分简洁，看得出来经济状况并没有太富裕。空荡荡的房间打扫的倒是十分干净。父母早亡的自己从小就跟老姐相依为命，老姐去年便以13级的成绩考入了华夏学府，所以家里就只剩下了陆安一个人。说实话，少了老姐天天催着自己学习，还感觉有些不自在。陆安想了想，随后掏出手机给老姐陆雪发了条消息：我转职了，战斗职业，等我来。陆安并没有告诉老姐自己转职的职业，不想她多担心，到时候直接拿成绩证明更好。将手机扔至一边，陆安并没有期待她的消息。老姐前段时间说要参加一个学院的秘境，秘境中所以无法使用通讯设备。到目前为止，陆安已经有半个月没联系上老姐了。不过老姐既然在华夏学府内，想必应该也没有什么问题。趁着现在有时间，陆安决定先研究一下自己的技能，尽快熟悉。发动技能深渊召唤。陆安的脑海中出现了几个选择，分别是
召唤怨魂，召唤魅魔，召唤地狱三头犬，召唤末日守卫，召唤火焰恶魔。只有前2个选项可以选择，后面的几个选项都是灰色的。洛安查看后才明白，原来召唤不同种类的深渊魔物，不仅仅需要强大的精神力，还需要消耗一些特殊材料。比如地狱三头犬，光精神力便需要300点和3块灵魂碎片才能够召唤，魅魔则需要消耗80点精神进行召唤。洛安从来没有听说过灵魂碎片，上网查询也没有得到相关的信息，看来应该是恶魔术士独有的能力。洛安决定先把现在能够释放的技能搞明白再说。选择召唤魅魔，洛安立刻感觉精神力被抽空了。洛安立刻感到头重脚轻，下意识地扶住了一旁的桌子。前方的空间突然扭曲，洛安仿佛看见了一处深渊出现在自己面前。洛安眼中隐有期待之色闪过，这可是魅魔啊！强大又妩媚的恶魔，多少2次元的梦想。一抹亮眼的红色从空间裂缝中飞出，自己在转职的时候所看见过的那只怪物便出现在自己眼前。性感妩媚的红色双眼，以及一身贴身暴露的红色皮甲，还有那燃烧着熊熊烈焰的皮鞭，无一不彰显着他的身份——魅魔。不过还是有些细节上略微有所不同，比如他血色的头发，还有那头顶2个极其可爱的尖角。妩媚与野性完美并存在一起，令陆安都忍不住忽略了他本质上是深渊魔物。这只魅魔将皮鞭背在腰后，黑色桃心的尾巴在陆安的脸庞上轻轻扫过，搞得陆安心里痒痒的。魅魔有些挑逗地说道：“莉莉丝响应大人的召唤，还请大人吩咐。”陆安上下打量着，隐隐感觉有些不对劲。他看起来稍微有一点娇小，造型对了，但是体型却只有陆安在画面中看见的1/3左右，也就陆安一条胳膊那么长。看起来更像是幼年体。不过陆安查看莉莉丝的属性后，顿时被震撼住了。名称：莉莉丝，种族：魅魔，等级：1级，同主人，性别：雌，力量500，敏捷500，精神500，体力500，技能：灵魂鞭挞。灵魂鞭挞为武器附加灵魂之焰，挥动皮鞭范围性造成大量伤害，冷却时间3分钟。备注：高贵的皇族魅魔，银白色的发丝便是他们血统的象征，不仅仅拥有强大的实力，其认知与感官也更接近人类的喜好。500点的基础属性，一个普通人的基础属性是10点，也就是说，眼前这个看似娇小可爱的莉莉丝，一鞭子可以轻松抽死50个壮汉，恐怖如斯。莉莉丝突然眉头一皱，不断扫视着自身，尤其是看着自己明显缩水的馒头，终于按耐不住有些疑惑地询问道：“尊敬的大人，为什么我的力量全部消失了，并且我也回归到了幼年状态？”洛安一愣，这个莉莉丝似乎还拥有自己的神智。这个世界的召唤物基本上都不会拥有自己的神智，只会按照自己的本能以及召唤师的命令行事，而这个魅魔却明显表现出了智慧的一面，并且显然不低。不过好像他并不能看见自己的面板，也就无法发现他的实力其实与自己进行了绑定，只有自己的等级提高，他们的实力才会越发提升。只不过现在要怎么给他解释呢？难道要告诉他因为我的实力太弱吗？不可以，这跟一个男人承认说我不行有什么区别？陆安沉吟了片刻，终于找到了一个合适的理由：因为我喜欢养成系啊。莉莉丝恍然大悟，随后发出了一声娇笑。原来如此，莉莉丝明白了，大人真会玩。莉莉丝喜欢大人。陆安忍不住问道：莉莉丝，你们之前都是生活在哪里的？既然莉莉丝拥有神智，陆安自然很难将其当做一个没有感情的召唤物，而且在鉴定术中查看到的备注栏里明确说明了莉莉丝是魅魔中的皇族，那也就意味着莉莉丝之前也拥有着自己的人生。莉莉丝对陆安没有任何保留说道：我之前生活在深渊中，跟这里应该不是一个世界。我不喜欢深渊呢，那里没有阳光，其他魔物也都很丑，都没有大人好看。感谢大人将我召唤到这个世界呢，我终于再也不用见到那些魔物丑陋的脸庞了。陆安有些纳闷，深渊中的魔物都很丑吗？魅魔应该不止你一个吧？莉莉丝昂起高傲的头颅，挺胸说道：除了我们魅魔之外，其他魔物都很丑，就算是在魅魔中，除了我妹妹之外，我也是最好看的。陆安明白了，看来莉莉丝他们是单独的另一个世界中的生物，被自己召唤而来，并且可以留在这个世界。看着莉莉丝兴奋的模样，陆安突然想起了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对了，莉莉丝，以后不要叫我大人，听起来很奇怪。好的，大人，那以后怎么称呼您呢？陆安不假思索，叫主人。第5章，神迹，绝对掌控。1个小时后，陆安在一声声主人中飘飘欲仙。等精神力稍微恢复了些许，至少不再头痛后，陆安仔细查看技能说明，发现技能等级的增强，除了可召唤更多种类的深渊魔物，
还会对深渊魔物的属性进行加强。满级的深渊召唤属性加强了深渊魔物10倍的属性，所以如果只是正常的魅魔，基础属性应该是100点，这个数值已经很强大了。尤其是考虑到正常的恶魔术士至少需要1转后才能够召唤魅魔，现在只是靠脆弱的怨魂战斗，任由莉莉丝在自己身边飞舞。陆安的精神力恢复了20点，再度释放深渊召唤，选择召唤怨魂。面前的空间扭曲，深渊出现，一只怨魂飘荡了出来，静静地飘在陆安的身边。怨魂看起来更像是一个灵魂体的人类，不过表情看起来十分痛苦。名称：怨魂，等级1级，同主人，性别男，力量0，敏捷100，精神150，体力80，技能无。陆安沉默了，就这个面板还是因为有技能满级的10倍加成，也就是说，如果一个正常的普通恶魔术士召唤的怨魂还不如一个普通人类，怪不得这个职业之前被称之为最废唯一隐藏职业。技能的等级需要不断击杀同等级的怪物才能够缓慢提升，要是没有技能加成，也就是说这只怨魂只有8点体力，比正常人类的属性还要低2点，估计属于能够被同等级怪物秒杀的那种。靠普通的怨魂恐怕连新手副本都很难通过。不过陆安倒是发现怨魂似乎没有神智，只会呆呆地依照陆安的指令行事。莉莉丝在一旁解释道，怨魂是深渊中最低级的生物，他们没有智慧，只是一个个无法解脱的灵魂罢了。陆安这才明白是怎么一回事。不过怨魂虽然有些弱小，不过在满级的加持下倒也还算能看，并且怨魂的召唤数量可就多太多了，目前还没有1转的陆安可以召唤20只怨魂，以及1只魅魔。等陆安达到20级完成1转后，便可以增加召唤数量。陆安再看向自己的第2个技能，绝对掌控，唯一被动无法升级。恶魔术士对于召唤的深渊魔物拥有绝对的控制力，所有魔物均与恶魔术士签订了灵魂契约，所有恶魔术士受到的伤害都会由召唤的深渊魔物承担，直至魔物全部死亡。陆安的瞳孔骤然收缩，这个技能是神技啊，尤其是配合上自己召唤的深渊魔物属性本来就碾压了，别的不说，光是莉莉丝就能为自己抵消绝大部分伤害，而且当自己召唤足够多的深渊魔物时，那自己岂不是不死之身？陆安强行压抑下激动的心情，开始专心恢复精神。距离明天出发还剩8个小时，为了将升级效率提高到最大，陆安必须尽快将20只怨魂召唤满。第2天一早，陆安顶着浓浓的黑眼圈向车站赶去。莉莉丝跟怨魂都被陆安融入了身体，这是恶魔术士的本能，这样最为方便，一旦遇见什么战斗的时候，他们便可以第一时间加入战斗。新手副本并不在学校中，整个市内也只有一处新手副本，江平市所有学生都需要坐车过去才能进入副本，车是学校包好的。陆安才刚到，便看见方言坐在椅子上，旁边还放着一个大书包。陆安走过去，方言主动挪开了书包，对陆安努了努嘴，坐这儿。陆安提了提方言的那个大书包，好家伙，这么死沉，你都带了些什么？吃的呀。方言理直气壮地说道，这么多，你能吃得完？虽然知道方言的体重跟他能吃脱不了关系，但这也太能吃了。去副本也就需要1个小时罢了。方言说道，这不是还带了你的吗？陆安嫌弃地说道，我可不吃，就1个小时的路程，我没那么馋。等车停下来的时候，方言的背包里已经装满了吃完零食剩下的包装袋。陆安摸了摸吃撑的肚子，那个薯片还不错，下次可以多买点。方言白眼都快翻上天了，刚刚是哪只狗说不吃来着？陆安一脸迷茫，有谁说过吗？我怎么不记得？方言气抖冷。车外已经十分热闹，江平市共计有8所中学，除了生活职业之外，基本上所有战斗职业以及辅助职业都要来参加新手副本。这种行动基本上都是各个学校的校长带队，自然也少不了吹牛逼。学生们都被官方的工作人员带去办理入场的手续，就只剩下了几个白发苍苍的老头子相互交流。恭喜啊，老穆，听说昨天你们学校第1名转职了唯一隐藏职业，恭喜恭喜，终于打破了那个诅咒。慕言老脸一黑，哪壶不开提哪壶是吧？你咋不说我们还有个剑盾师方言呢？你们4中可是一个隐藏职业都没有。哎，我听说那个学生是上一届陆雪的弟弟，可惜了呀，运气不好。不过也是，哪有2姐弟都这样牛逼的？那个方言应该要冲刺华夏学府吧？隐藏职业如果努力达到12级的话，应该还是有希望吧？慕言摆了摆手，脸上难掩兴奋道，嗨嗨，还好吧，到达12级哪有那么容易哟，看他自己够不够努力了。几个校长中有一个女校长突然冷哼了一声，哼，别高兴得太早，我们学校可也有一个隐藏职业红莲剑士夏荷，
不仅职业强，更是背靠江平市第一工会雄狮。到时候名额就那么多，各凭本事吧。其他几个校长都默不作声。女校长是一中的校长，跟慕言的二中向来是竞争的关系。这次慕言申报重点本来就是2所学校竞争，而重点高中的名额又只有1个，2个校长相互之间有些摩擦，再正常不过了。作为新生的陆安他们已经被带到了副本的入口处，一个有些肥胖臃肿的工作人员有些不耐烦地提醒他们进入副本的注意事项。新手副本代表着什么？你们应该知道吧？你们需要做的便是在里面击杀足够多的怪物，提升等级，影响到你们报考哪所学府。你们现在就可以开始组队了，记住，必须战斗职业和辅助职业组队。第6章，老子要弄死你！张嘉诚是负责江安二中新生进入副本的工作人员，看着眼前这些转职成战斗职业与辅助职业的天选之子，他的心里极度不平衡。凭什么就你们可以转职成为战斗职业，拥有光明的未来，而老子就转职成了屠宰师，杀了10年猪才攒了3万块钱，疏通关系来做这个工作，卑躬屈膝的为你们服务。自然而然，张嘉诚的语气也有些不耐烦。记住，必须战斗职业和辅助职业组队。方言脸色一变，陆安的职业很有可能连一只兔子都打不过，要是再跟别的辅助组队，那进去不是找死？方言立刻举起了小胖手。你好，我能不能跟我朋友一队啊？我们2个都是战斗职业的。张嘉诚瞪了一眼方言，皱起眉头呵斥道：不行，你们2个战斗职业组队，那你们是想让2个辅助职业在里面过家吗？方言不死心的继续说道：那我可以跟一个辅助职业加上我朋友一起组队吗？这样也不会有辅助职业落单。我算过了，我们班辅助职业正好比战斗职业少1个。张嘉诚用有些臃肿的手指推了推自己的眼镜。新手副本中，2人合作的经验加成是最划算的，3个人的话，经验便会降低不少。就算你认为没事，那么跟你组队辅助职业呢？我再声明一次，必须1个战斗职业和1个辅助职业组队，这是规定。听不听得懂人话啊？方言一张小脸气得发抖，什么东西嘛，规定是死的，但人是活的呀。方言还准备再理论2句，却被陆安拉了回来。行了，你先去找人组队吧，不用管我，我自己有办法。可是方言话还没说完，看见了陆安的眼神，知道劝不动陆安，只能恶狠狠地瞪了一眼张嘉诚。张嘉诚没好气地切了一声，被方言的顶撞，有些生气地拿着名单查看，随后发出了一声轻蔑的笑声。恶魔术士啊，怪不得这个职业比生活职业还废物，跑来浪费大家的时间干嘛？张嘉诚的声音不大，正好能够让陆安听见。陆安脸色一冷，将手机放进兜里，径直走到张嘉诚的面前。你刚说什么？张嘉诚轻笑一声，我说的是事实啊。你的职业这么废物，还来浪费时间？不信你问问你们学校的这些人，有人愿意跟你组队吗？顺着张嘉诚的视线看去，陆安身后的那些辅助职业的同学纷纷退后了一步，哪怕跟陆安同一个班级的辅助职业，理智都有些愧疚地低下了头。他们早就已经被自己家长打过招呼了，今天的新手副本一定不能跟陆安组队，否则耽误了高考回家有好果子吃的。所以就算他们在愧疚，此刻也不可能站出来跟陆安组队。现在可是冲刺学府的最佳时机，要是选择强出头跟陆安组队，到时候进入副本连普通的野怪都打不过，没有人愿意拿自己的前途开玩笑。方言指着这些辅助职业的同学，怒目圆瞪，牙都快要咬碎了。见到这幅场景，张嘉诚更加得意洋洋地说道：怎么样，这可不止我一个人这么认为，这是所有人都这么认为，就连你们自己学校的人都认为你是废物啊！像你这种废物，还不如一早放弃，回去搬砖挣点钱，在这里浪费这个时间干什么？张嘉诚心里一阵舒坦，自己是生活职业，眼前的这个小子虽然是唯一隐藏战斗职业，但却连自己都不如，有什么比羞辱这个小子令人更加愉悦的事情呢？下一刻，张嘉诚突然发现自己的眼前出现了一个拳头，并且拳头越来越大，拳头轰在张嘉诚的鼻子。张嘉诚只觉得鼻子一酸，顿时有2股液体顺着鼻腔流了下来。张嘉诚抬手一抹，手背上出现了2抹嫣红。一旁的学生纷纷倒吸了一口冷气，就连方言也不例外。我去，这也太他妈虎了吧！直接殴打工作人员啊！这种事情传出去会被取消学籍吧？身后同学的议论声，陆安根本不在意，看着自己拳头上不小心沾染的血液，陆安眼里闪过一丝嫌弃之色，随后取出纸巾进行擦拭。张嘉诚愤怒地吼道：你完了，老子要弄死你！张嘉诚刚想冲上去揍陆安，陆安的身体中一只怨魂飘了出来，四周的空气都瞬间阴冷了下来，配合上怨灵那狰狞的表情，吓得张嘉诚后退了一步。人们总是会对未知的事物感到恐惧，等张嘉诚强行镇定下来后，感觉其他同学的眼中隐约都有嘲讽之色。
仿佛在嘲笑他，居然被一个废物给吓住了，顿时更加火大，面目狰狞地说道：“你给我等着，老子一定会把这件事情捅上去！敢殴打官方工作人员，我一定要告的你被剥夺学籍！”陆安将擦拭完的纸团扔在张嘉诚的脸上，满不在乎地说道：“你捅谁都行，别浪费时间了，新手副本还开不开了？”张嘉诚冷笑道：“按照规则，必须一个战斗职业配一个辅助职业才能进入副本，你连队友都找不到，还想进副本？做梦去吧！”陆安平静地说道：“新手副本中有一条规则，考虑到隐藏职业的强度以及为了保护隐藏职业学生的隐私，隐藏职业可以不用组队进入副本。即使你再怎么认为我废了，我也依旧是唯一隐藏职业。”陆安突然话锋一转：“还是说你觉得规矩有问题？”张嘉诚一时语噎，这条规则确实存在，不过几乎没有人使用过，毕竟新手副本即使再怎么削弱，也依旧是有危险的。张嘉诚脸色有些难看说道：“你等着，我张嘉诚说到做到，我一定让你的成绩作废。”陆安冲他摆了摆手：“随便，要去赶紧去，别在这儿挡路。”陆安没有再与他争辩，从一旁的箱子中拿起一根新手木杖。新手木杖，品质普通，物理伤害+1。木杖，物理伤害+1，这很科学。陆安嘴角微微抽搐，随后迈步进入了副本漩涡中。张嘉诚目睹陆安进入副本，牙都快咬碎了。等你死在副本里，你看有没有人为你收尸？方言是第二个过来的，手持一把看起来就强悍许多的长剑，身边跟着一个软萌可爱的辅助妹子队友。这把长剑是他爸为了让他能够取得好成绩，昨晚专门带着他去购买的。方言看着张嘉诚令人生厌的嘴脸，在即将进入副本前冲他竖起中指，狠狠地吐了口唾沫，随后才消失在副本中。陆安面前的景象一闪，便来到了一处肥沃的草原，碧蓝的天空看不到一丝云彩，青草混合着泥土的芬芳争先恐后地钻入了陆安的鼻孔。陆安深呼吸了一口，掏出手机结束了录音页面。他根本不担心张嘉诚去告状，相反，陆安还怕他不去呢。心念一动，莉莉丝加上9只怨魂便从陆安的身体中飘了出来。这便是陆安一个晚上定了8个闹钟，每隔1个小时都会起来召唤一次怨魂的成果。没办法，现在条件有限，只能通过这种方式来提升自己现在的战斗力。耀眼的阳光丝毫不吝啬地洒在莉莉丝的身上，莉莉丝感受着阳光的温度以及青草的清香，露出了陶醉之色。前方的草丛中突然钻出来了一只红眼兔子。陆安抬手一发鉴定术，红眼兔，等级2，力量18，敏捷21，精神0，体力15，技能疯狂乱蹬。发现有怪物出现后，莉莉丝的表情瞬间一变，500点的恐怖敏捷爆发，身形化作了一道红色的闪电射出，长长的火焰皮鞭一抽，传来的清脆的鞭响，红眼兔的身体根本承受不住那恐怖的力量，竟然直接4分5裂碎成了肉块。越级击杀2级红眼兔，经验+20，获得红眼兔皮+1，获得小兽骨+1，获得装备红眼戒指。第7章，莉莉丝的实力，灵魂鞭挞，红眼戒指。陆安大喜，这就是100%掉落的效果吗？一般新手副本中装备掉落的几率很低，而且首饰类装备掉落的几率就更低了。红眼戒指，品质普通，精神恢复速度正1%，副作用戴上戒指后眼睛颜色会变为红色，还不错，聊胜于无。装备的品质分为普通、白、精良、绿、稀有、蓝、罕见、紫、传说、黄、史诗、红、神器、黑。将红眼戒指戴上，陆安的眼睛立刻变成了红色，不过对于视力倒是没有什么影响。莉莉丝回到陆安身边，嘴里还在小声嘀咕着：“卑贱的生物，竟然还想袭击我伟大的主人！”陆安摸了摸莉莉丝的头发，以示鼓励。随后，陆安向着草原深处走去。既然有莉莉丝这么强悍的打手，陆安自然不会甘心在这里杀兔子。更何况新手副本中的怪物 BOSS 也不过才10级。陆安的目标既然是华夏学府，那么自然要尽快通关新手副本，好去野外升级。虽然野外的升级点危险性会更高，但是经验获取的速度也会快速提升。更何况陆安现在的情况，越级杀怪才是最划算的。陆安记得自己那个便宜老姐说过一个地方，当时自己老姐是8级后去那里升级的。现在陆安觉得自己已经可以去试试了。一路深入，路上遇见的野怪陆安也没有放过。击杀1级红眼兔，经验+10；越级击杀2级大力蚁，额外获得经验+50；越级击杀2级大力蚁，额外获得经验+50。提示密密麻麻的刷新，其中更是捡东西捡到手软。一道金光扬起，强烈的快感袭来，陆安下意识地抽搐了一下。
这种升级的快感，这种一般会在深夜出现熟悉的感觉，真是令人欲罢不能。陆安所有状态都恢复到了最佳。陆安打开了自己的面板进行查看，姓名陆安，职业恶魔术士，唯一隐藏职业，等级2级 4.03%， 力量20，敏捷20，精神100，体力22，装备红眼戒指、乙甲，宠物无，技能恶魔召唤，满级，绝对掌控，被动，很稳定。除了精神之外的所有属性都增加了10点，而精神是增加了20点。体力多增加的2点是因为大力已爆出的一件铠甲，虽然属性一般，不过看起来倒是威风凛凛。这个时候莉莉丝的强大便展现了出来。名称莉莉丝，种族魅魔，等级2级，同主人，性别雌，力量1000，敏捷1000，精神1000，体力1000，技能灵魂鞭挞。灵魂鞭挞为武器附加灵魂之焰，挥动皮鞭范围性造成大量伤害，冷却时间3分钟。备注：高贵的皇族魅魔，银白色的发丝便是他们血统的象征，不仅仅拥有强大的实力，其认知与感官也更接近人类的喜好。莉莉丝的所有思维全部增加了500点，由一开始的500点变成了1000点。看来每升1级，魅魔正常的成长属性应该是50，在技能的加持下变成了500点。随着等级的提升，莉莉丝的模样也长大了1分，原本的萌样不减，更加了几分魅惑。趁着现在升级状态全部恢复，陆安立刻将所有精神力用来召唤怨魂，怨魂的数量成功增加到了14只。在陆安的可以寻找下，很快陆安便找到了那块合适的位置。这是一处沼泽，沼泽里面有着大量毒箭蛙，算是新手副本中极其难缠的生物，毒性不致命，但是会一点点扣减生命值。一般新手都会绕开这里，这些毒箭蛙并不会离开沼泽。老姐是仗着拥有冰冻的强悍能力才敢在这里升级。这群毒箭蛙也没想到，时隔1年，那个女人的弟弟居然又来了。毒箭蛙，等级6级，性别雌，力量30，敏捷60，精神100，体力80，技能毒液喷射，卷舌弹击。莉莉丝脸色冰冷地冲向毒箭蛙，成群的毒箭蛙在莉莉丝的鞭挞下纷纷去世。莉莉丝只有在面对陆安的时候才会露出温和的一面，而面对其他生物，莉莉丝才是那个残忍嗜杀的魅魔。而那些怨魂也纷纷散开，冲向毒箭蛙。他们冲上去，依附在一只毒箭蛙身上，张开大嘴，就像吸收灵魂一般，源源不断地对毒箭蛙造成伤害。毒箭蛙的血条开始逐渐减少，毒箭蛙身上疯狂喷射着毒液，不过这些毒液落在怨灵身上却径直穿了过去。毒箭蛙的舌头卷起弹出，倒是对怨灵造成了不小的伤害。陆安若有所思，看来怨魂的思维不高，但是应该具备一些隐藏的效果，比如免疫毒素。陆安让莉莉丝飘到了沼泽中央，顿时引起了大量毒箭蛙的攻击。他们的毒液以及舌头落在莉莉丝身上，但造成的伤害却十分有限，却成功的引起了莉莉丝的恼怒。卑贱的生物，竟然敢伤害尊贵的莉莉丝大人，全部给我去死吧！释放技能，灵魂鞭挞。莉莉丝手中的火焰皮鞭突然变长，原本皮鞭上燃烧着的橘红色火焰在这一刻变成了蓝色，那是专门用来灼烧灵魂的灵魂之火。皮鞭挥出，啪！莉莉丝前方20米内的范围全部清场，沼泽中更是一片狼藉，在攻击范围内的毒箭蛙全部去世。越级击杀6级毒箭蛙，额外获得经验加500。越级击杀6级毒箭蛙，额外获得经验加500。越级击杀6级毒箭蛙，额外获得经验加500。大量经验的涌入，陆安的身上再度扬起金光，陆安的身体再度抽搐，啊！更是没忍住叫了出来。原本消耗的精神再度被填充满，陆安立刻释放技能深渊召唤，又是6只怨魂从深渊中飞了出来。至此20只怨魂已经全部被召唤了出来。陆安精神再度被抽空，捂着头坐在地上，命令那些怨魂自己寻找毒箭蛙进行攻击。怨魂们四散开来，四处寻找毒箭蛙的踪迹。陆安则是坐在原地，享受着挂机升级的乐趣。陆安突然发现怨魂的攻击方式变了，原本连接怨魂与怪物之间的白色能量连接变成了紫色。陆安打开了查看了怨魂的面板，名称怨魂，等级2级，同主人，性别男，力量0，敏捷200，精神300，体力160，技能怨念诅咒，被动。怨念诅咒被动技能，怨魂的攻击会使目标的防御减弱，每次攻击减弱 0.1%，
可叠加。陆安眼前一亮，立刻控制一只怨魂，单独找到一只毒箭蛙进行攻击。这只怨魂立刻吸附在毒箭蛙的身上，毒箭蛙的头顶也不断冒起伤害数值，数值更是在不断的增加。陆安笑了，终于明白了怨魂的作用，这不就是妥妥的一个辅助吗？别看0.1%很少，但这是被动技能啊，怨魂进行攻击的时候是持续性的，每一秒都会造成多次伤害，再加上有多只怨魂叠加之下，自然十分可观。也怪不得正常的恶魔术士如此艰难，一开始召唤的主力怨魂居然是辅助项的。而且如果陆安的技能等级只有1级的话，现在应该只能召唤一只怨魂才对。想想别人带着一只脆弱不堪的怨魂辛苦升级的画面，陆安就忍不住笑出了声。第8章最快升到2级的天才。正当陆安窃喜的时候，突然感到胸前一痛，低头一看，沼泽边一只毒箭蛙正跟自己大眼瞪小眼，大大的眼睛里充斥着满满的疑惑，仿佛是在好奇为什么没有造成伤害。陆安冲这只毒箭蛙咧嘴一笑。下一刻，莉莉丝的尖叫响起，啊！竟然敢伤害伟大的主人，给我死！莉莉丝含恨一击，毒箭蛙直接碎成了几块血肉。不仅如此，皮边上的火焰蔓延还到了这只毒箭蛙身上，那是跟莉莉丝身上相同的火焰，来自深渊。毒箭蛙的身体迅速被烧成了一滩灰烬。陆安走上前去，一脚将灰烬踩散。年轻蛙，不讲武德，居然偷袭我，骨灰都给你扬了。越级击杀6级毒箭蛙，额外获得经验加450。陆安揉了揉胸前，看了一下，确实没有造成任何伤害，连皮都没有破。看来绝对驾驭虽然可以保证自己不受到伤害，但痛觉却是真实存在的，就是不知道其他的负面状态自己是否会受到影响。正当陆安思索的时候，莉莉丝单膝下跪在陆安面前，对不起主人，莉莉丝没有保护好主人，还请主人惩罚。陆安，这个惩罚可以不正经吗？将莉莉丝扶了起来，陆安沉声说道，好了，记账上吧，惩罚你回去打屁股，我被攻击一次就打一次，我会很用力的。不知道是不是错觉，陆安说出会很用力的时候，莉莉丝眼里似乎闪过了一丝异样之色。先不管这些问题，陆安开始测试。找到了一只落单的毒箭蛙，陆安冲上去掏出新手木杖，一杖便敲在了他的头上。这把新手木杖终于发挥了它的作用，物理法师才是真理。毒箭蛙的头上缓缓地冒出了一个1的数值，仿佛是在嘲笑物理法师这个职业。随后毒箭蛙不甘示弱，立刻反击，毒液射了陆安一身，被毒液溅射到的皮肤瞬间被染成了淡紫色，确实中毒了。看来负面状态对自己确实会生效，不过伤害都被深渊魔物承担，自己毫发无伤。莉莉丝飞过来一边将这只毒箭蛙抽死，看着陆安说道，又是一次呢，我记住了主人。陆安嘴角抽搐，为什么你这么积极啊？而且你这么兴奋是怎么回事啊？总感觉哪里不对劲的样子。片刻后，一道金光扬起。陆安闷哼一声，4级了。越级杀怪升级就是快，尤其是压根不需要自己动手的。每一只毒箭蛙除了贡献给陆安经验之外，还会爆出一份毒液以及一件名叫蛙灵戒指的装备。毒素是用来给一些特定的生活职业刷熟练度的，有专门的商人回收，价格比较便宜，差不多10块钱一份。因为有专门的刷材料地点，比在这里出产的多了。蛙灵戒指则是新手副本出产的一种玩具。蛙灵戒指品质普通，可召唤一只蛙灵。陆安已经试过了，这个召唤出来的蛙灵看起来还挺可爱的，并且不具备攻击性。虽然这件装备只有普通品质，不过因为只有新手副本中出产，加上样貌可爱，都是有不少人愿意花点钱买一个作为自己的玩具。市场价格差不多一个戒指100块钱吧。陆安扫了一眼，就这么一会儿功夫，自己就已经刷了10多只毒箭蛙了。单价不贵，但是数量这么多，算下来也还是比较可观。这个世界中钱是十分重要的，买装备要钱，买药水也要钱，甚至后期请高级辅助下本也要花钱，就连想学个技能都要花钱去买。隐藏职业什么都好，没有职业导师是硬伤。别的普通职业可以帮导师跑跑腿啊，送礼物混混脸熟就能花钱学技能，可隐藏职业就只能去购买技能卷轴。技能书分2种，一种便是指定技能卷轴，会明确标注技能等级以及技能效果，有一些特定的 buff 会掉落，一些比较好用的技能书甚至会有人专门包场去刷，售卖的价格一般都比较公道。而第2种便是通用型，可以随机学习到本职业的技能，但是有2个缺点。第一个，因为是随机学习，如果运气不好的话，可能会学习到自己本身已经拥有的技能。第2个则是贵，哪怕只是1到20级的通用技能卷轴，价格也高达数十万元，尤其是每年新生转职后，价格更是高居不下。一般隐藏职业就只能指望通用技能卷轴了，毕竟没有人会专门去刷隐藏职业的技能书卖钱，市场太小。
陆安坐在沼泽旁，享受着挂机升级的快感。莉莉丝卖力地挥动着皮鞭，抽打声更是连绵不绝，听得陆安心情愉悦。不过陆安也发现，虽然自己控制的怨魂已经达到了最大值，但是升级的速度相比较之前并没有提升太多。一个是因为现在自己等级提升后，等级差逐渐缩小，额外奖励的经验值也降低了不少。另一个便是因为这片沼泽中的毒箭蛙是有限的，虽然看起来密密麻麻的很多，但是再多也奈何不住魅魔们都是直接秒杀呀。陆安大致估计了一下，差不多自己升到6级后就必须换地方了，否则升级速度会被拖慢。相比较其他人现在还在艰难地杀着兔子，陆安这个如同坐火箭一般的升级速度已经极其恐怖了。与此同时，方言在新手副本中手持一把长剑，警惕地盯着自己面前的怪物。对方那猩红的眼睛给了方言极大的压迫感。身后萌妹辅助的声音遥遥传来：“方言哥哥加油，打死这只兔子，我们应该就升到2级了。方言哥哥好帅！”方言虎躯一震，面前的这只红眼兔也变得不再可怕。啊！上了，给爷死！方言用力挥动着手中的长剑，对红眼兔造成了轻微的伤害，这也成功的激怒了红眼兔。红眼兔高高跃起，一双健壮的后退眼看着就要蹬在方言的脸上。方言的左手突然举起，一面如同影子一般的盾牌凭空形成，硬生生的抗住了红眼兔的攻击。趁着这个机会，方言连忙赶紧补刀。一番鏖战后，红眼兔终于死在了方言的手中。方言抹去额头豆大的汗珠，感受着升级的快感，身后萌妹更是发出了惊喜的叫声：“啊，升到2级了，好快啊！谢谢方言哥哥。”草原上，少年挺直了身躯，喃喃自语道：“我应该是最快升到2级的天才吧。”第9章，刺客神技瞬闪。休息室中，几位校长原本还围在一张方桌前吃着水果瓜子，突然有人推门走了进来。慕言冲来人点头招呼着：“哎，你今天这么闲，有空过来啊？”来人是这处新手副本的负责人方博文。是啊，今天事情不算多，这不知道您来了，我就过来看看嘛。方博文也是从2中毕业出去的，当年慕言还不是校长，是他的班主任。别客气啊，来坐会儿。方博文随便找了个位置坐下。其实他们现在也没有什么要紧的事情，毕竟学生们都在副本中，每天新手副本都会开启10个小时，10个小时后他们就会强制回来，等待第2天的开启。慕言说道：“你来的正好呢，刚我们几个老头子还在争论说以往第1天结束学生等级的最高纪录是几级，我记得是6级吧？他们非说是5级。”方博文不假思索说道：“是6级，就是上一届的学生，好像是叫什么陆雪的小姑娘，极冰法师嘛，我印象很深刻。”慕言有些得意说道：“我就说嘛，陆雪可是我这出去的学生，我怎么可能记错呢？不知道今年第1天结束有没有人能够到6级，不知道方言跟夏荷他们2个能不能达到。”有一位校长随口说道。慕言说道：“希望吧，不过方言毕竟不是法师职业，少了范围性伤害，可能速度会慢一些。”而一中女校长则是淡淡的说道：“夏荷不在新手副本。”其他校长先是一惊，不过很快便反应过来，堂堂江安市第1工会会长的女儿，应该是有人专门带着直接去野外练级了吧？这样升级的速度确实比新手副本快上不少，就是太烧钱了。正常人谁能请几个高等级的人来当自己保镖啊？更别说还要提防野外的怪物偷袭。慕言听着脸色有些难看，这样的话，夏荷等级的提升速度应该比方言快啊？难道今年又要被一中压一头吗？方博文在一旁插嘴，有些好奇道：“对了，我还听说陆雪有个弟弟，今年转职成了唯一隐藏职业。去年陆雪可是给方博文留下了极深的印象，也隐约听起有人说过陆雪有个弟弟，学习成绩也很好。”慕言叹了口气：“是啊，可惜是恶魔术士。”方博文咂巴着嘴说道：“恶魔术士啊，确实可惜了。”慕言叹了口气，摇摇头，没有再说话。别说这些了，你们说今年哪个学校的学生会坚持不住提前离开？哈哈，别看我啊，我们3中可从来没有人坚持不住啊。每年都有不少学生虽然进入了新手副本，但是因为种种原因被里面的怪物吊打之后，经历了生死危机后，都会选择退出，转而去做一些苦力的工作。这也成了这些校长现在闲着没事的谈资。提前离开，慕言第一时间就想到了陆安那个小子。应该不会吧？慕言低着头，默默地嗑起了瓜子。新手副本中，陆安身上再度扬起一道金光，在愉悦的快感中，陆安终于6级了。姓名：陆安，职业：恶魔术士，唯一隐藏职业，等级6级，0.26%，力量60，敏捷60，精神180，体力62，装备红眼戒指、乙甲、蛙鳞戒指，宠物无，技能
深渊召唤、满级、绝对掌控、被动。陆安嘴角带上了一丝笑容。从进入副本到现在才堪不过5个小时罢了，并且随着自己的升级到6级，莉莉丝的数据更是夸张。名称：莉莉丝，种族：魅魔，等级6级，同主人，性别：雌，力量3000，敏捷3000，精神3000，体力3000，技能：灵魂鞭挞、瞬闪。灵魂鞭挞为武器附加灵魂之焰，挥动皮鞭范围性造成大量伤害，冷却时间3分钟。瞬闪利用空间力量，可自由选择20米内的任何地点进行闪烁出现，冷却时间5分钟。四维依旧稳定增长，3000点的恐怖数值，一般只有2转的隐藏职业才有可能达到这个强度，并且在莉莉丝达到5级的时候，便获得了一个新的技能——瞬闪。刺客神技，普通的刺客需要1转后才有可能购买卷轴，学会这个技能，而且价格还是天价。现在陆安面前的沼泽中毒剑蛙的数量已经都快灭绝了，给的经验值也直线下滑。该换地方了。陆安抬腿继续往草原深处走去，只有莉莉丝在自己身边飘荡着，其他的怨魂全部散开，以陆安为中心清扫附近存在的怪物。陆安也发现了控制的距离是有极限的，怨魂离开陆安最多不能超过500米。莉莉丝也是如此。越级击杀7级星火蝶，额外获得经验加500，获得蝶粉加1。越级击杀8级泥虫，额外获得经验加500，获得恶心粘液加1。陆安瞄了一眼自己的背包，里面已经塞满了一堆的材料装备，尤其是蛙灵戒指，足足有上百份。这就是100%爆率的恐怖吗？幸好这个世界背包空间同样的物品只占据1个格子，否则陆安爆出的东西太多了，根本放不下。新手的背包空间有20个，后续想要提升的话，就需要找副职业裁缝的人购买专门的次元带来扩充。陆安的脚步停了下来，脚下的草原在这里出现了明显的分界线，脚下不再有青草，泥土也变成了红色，前方出现了一片废弃的村庄，鼻腔中更是有着一股淡淡的铁锈味道，萦绕不散。陆安脸色一喜，就是这里了，这个村庄里面应该就是 BOSS 存在的地盘。陆安已经不准备继续在这里刷了，这处副本中有大量怪物存在的地方就属那处沼泽，其他地方的怪物都比较分散，大部分的时间都浪费在找怪上了。这个新手副本结束一般有2种方式，第一种便是将草原上的怪物全部杀光，而另一种方式便是将这个副本中的 BOSS 击杀，而一般所说的通关就是指第2种方式。陆安眼中充斥着跃跃欲试的兴奋，自己只要将 BOSS 杀了的话，这处副本便可以提前结束了，到时候证明了自己的实力，自然可以让校长允许自己去野外刷级。新手想要去野外是需要校长开具证明的，否则陆安昨晚就已经忍不住跑去野外偷偷升级了。随着陆安踩在红色的泥土上，前方的泥土突然出现了异动，一条露出白骨的胳膊突然从泥土中伸了出来。第10章提前通关，新手副本。陆安有些嫌弃地看着面前这只爬出来的怪物，犹如前世看的丧尸片形象一样，这只怪物的身上有着不少的伤口，衣衫褴褛，仅剩下的皮肉都紧紧地贴在身上，看起来甚是可怖。陆安抬手一发鉴定术，沉睡者，等级9，性别男，力量100，敏捷60，精神0，体力150，技能未知。这就是为什么每年新手副本通关的人不过5指之数的原因。许多人光是看见这个形象便已经心生畏惧，只有真正的勇士才敢直面这种恐惧。在陆安的理解中，这种设定就像是前世高考最后的加分题一样，用来筛选真正适合这个充满危机世界的人。沉睡者发出沉闷的低吼，艰难地挪动脚步向陆安的位置靠近，气势倒是唬人，只不过还没走2步，一抹亮眼的红色便出现在沉睡者面前。莉莉丝挥舞着火焰皮鞭，划出优美的弧度，啪！清脆响声传出，沉睡者轰然倒地，秒杀！被每年新生视作噩梦般的沉睡者，依旧轻松被莉莉丝秒杀。越级击杀9级沉睡者，额外获得经验加800，获得腐败的血液加1。陆安没有回头，继续向村庄中走去。这些沉睡者只有当人类从其身边经过才会出现，否则从远处看来，这里就像一处毫无威胁的地方。为了提升速度，陆安开始沿着村庄跑动了起来，大声喊道：“别睡了，快起来嗨！”四周泥土中的沉睡者被陆安惊醒后，纷纷爬了起来，只不过才刚刚露出头，都还没来得及从地下爬出来，就被莉莉丝跟怨魂们像打地鼠一般拍死。越级击杀9级沉睡者，额外获得经验加800，获得腐败的血液加1。越级击杀9级沉睡者，额外获得经验加800，获得腐败的血液加1。
距离上次升级过去了2个小时后，陆安脚步突然停滞，快感袭来。眼下也没有其他人，陆安毫无羞耻的大声叫了出来。啊！伴随着一阵抽搐，陆安气急了。随着等级的提升，想要提升1级所需要的经验也越来越多。一般来讲，新手副本第1天，普通学生也就能升到3到4级左右。如果是强力一点的职业，或许能够冲击到5到6级。但是到后面这个速度就会迅速下降，甚至会出现需要2天才能升1级的情况。陆安在这处废弃的村庄中四处游荡，现在村庄中的怪物已经被陆安清理的差不多了，但却一直没看见 BOSS 的身影。陆安有些纳闷，老姐不可能骗自己，他当时便是清完了4周的沉睡者后，进入村庄里面便发现了那只 BOSS， 而且根据老姐的描述，那只 BOSS 可不好对付，十分难缠。老姐起码跟那只 BOSS 缠斗了3个小时，最后才找到机会磨死了那只 BOSS。 自己难道走错路了？陆安想了想，便又退回到废弃村庄的位置，沿着老姐曾经走过的方向前行。正在陆安纳闷究竟靠不靠谱的时候，一发拳头大小的火球突然落在了陆安的胸口，灼烧的痛觉让陆安龇牙咧嘴的。仰头一看，陆安发现在左侧的一处废墟中有一个穿着破烂袍子的男人，那里自己没有踏足过，所以之前都没有惊醒这只怪物。沉睡法师，精英，等级9，性别男，力量50，敏捷80，精神150，体力150，技能小火球，沉睡术。原来是法系的精英怪，敏捷跟精神都增加了不少。莉莉丝嘴角扬起一丝笑容，该死，居然攻击我的主人，害我要被惩罚，受死吧！莉莉丝一鞭子落下，这只精英怪顿时被挫骨扬灰。陆安龇牙咧嘴的揉着胸口，刚刚不是错觉吧？怎么自己好像看见了莉莉丝笑了一下？不会吧？不会有人被打屁股还会高兴吧？陆安陷入了沉思，总觉得自己好像发现了什么不得了的属性呢。越级击杀9级沉睡法师精英，额外获得经验加1000，获得装备破旧的法袍。沉睡法师倒在地上后，他身边的泥土突然裂开，将他的尸体拖入了泥土下。陆安精神一振， BOSS 来了！怪不得自己之前没找到 BOSS 的踪迹，原来他们2个在一起，必须先击杀沉睡法师才会出现 BOSS。 一个面目狰狞的女人手持一根黑色的法杖从泥土中爬了出来，她的脸上甚至都看不出五官的具体模样，但能够很清晰地感受到她内心的愤怒。沉睡女妖 BOSS， 等级10，性别女，力量20，敏捷150，精神250，体力180，技能烈焰抗拒，群体沉睡，大火球。沉睡女妖伸出手指向陆安，是你，你杀了我的爱人，让我与他天人两隔，我要让你为他陪葬。沉睡女妖抬手一挥，一枚足足有1米大小的火球迅速在其面前成型，迅速向陆安飞射而来。好家伙，把我打上瘾了是吧？陆安冷哼一声，瞬闪，莉莉丝瞬间消失在原地，出现在陆安面前，将这一发大火球硬吃了下来，头顶冒出了可怜的1点伤害值。沉睡女妖目瞪口呆，这是什么怪物？怎么一发大火球打出了1点伤害？耻辱啊！这简直是自己身为 BOSS 的耻辱。陆安冷笑一声，控制莉莉丝速战速决。莉莉丝恐怖速度爆发，眨眼间便冲至沉睡女妖面前。丑女人，竟然还想伤害我主人，受死吧！火焰皮鞭重重挥下，沉睡女妖连第2发技能都没释放，便发出一声惨叫，当场去世。刚从泥土中爬出来的沉睡女妖就这样又躺回去了，跟她的爱人重新睡在了一起。在新手副本中威名赫赫的她，估计从来没想到自己会死得这么惨。虽然她也已经被那么多新人攻略推到过无数次，但是哪一次不都是一番波折，自己还能耀武扬威的扔2个大招，没有一次像现在这样被秒杀。传出去自己都不好意思说自己是 BOSS 了，这真的是一个还不到10级的新人该拥有的实力吗？越级击杀10级沉睡女妖 BOSS， 额外获得经验加1500，获得装备黑死杖 X1， 获得装备沉睡法袍 X1， 获得装备沉睡法戒 X1， 获得装备沉睡项链 X1， 获得技能卷轴烈焰抗拒 X1。 第一次通关新手副本，获得额外经验加1000。第11章，别人刷1周，你刷8小时通关。主管办公室中，张嘉诚正坐在主管凌云的对面，捂着肿的老大的鼻子，一把鼻涕一把泪的哭诉：姐夫，你是不知道啊，我被欺负的有多惨，那个新生太嚣张了，简直不把我当人看啊。我好心好意劝他，他居然还动手打我。凌云有些不耐烦的看了张嘉诚一眼，
他很清楚自己这个便宜小舅子什么性格，也有些后悔自己为什么要收他钱把他塞进来呢？有些无奈的说道：“给你说了，不要惹事，你怎么就是不听呢？”张嘉诚不乐意了：“姐夫，你要这么说，我可就告诉我姐了，到时候床都不让你上。”行了行了，我知道了，等我忙完手上的事情，待会儿就带你去找他们校长，行了吧？张嘉诚这才捂着脸笑了起来。副本中一道金光扬起，陆安闷哼一声：“8级了，这就是100%爆率的恐怖吗？”就连很难出的技能卷轴也爆出来了。陆安立刻打开背包查看爆出的装备物品。技能卷轴：烈焰抗拒，职业限制：火系法师及其进阶职业，等级限制10，呼唤烈焰元素，以自身为圆心将身边的敌人击退，造成大量火焰灼烧伤害。陆安眼前一亮，虽然只是普通职业的技能卷轴，但是一个好的开始啊，以后还会有更多这种好东西。黑死杖，品质精良，精神加20，敏捷加10，还不错。陆安果断换上，立刻感觉精神力强大了许多。随后陆安又看向法袍，沉睡法袍，品质精良，体质加30。陆安眼前一亮，虽然只有一个属性加成，但是体质加成还挺高。陆安将这件沉睡法袍穿在身上。沉睡法剑，品质普通，精神加5。沉睡项链，品质普通，精神加5。剩下的这2件首饰属性都差不多，陆安也不嫌弃全部戴上。瞬间陆安身上鸟枪换大炮，属性更是得到了大幅加强。姓名陆安，职业恶魔术士，唯一隐藏职业，等级8级，21.03%，力量80，敏捷90，精神250，体力110。装备黑死杖，沉睡法袍，沉睡法戒，红眼戒指，蛙灵戒指，沉睡项链。宠物无。技能深渊召唤，满级，绝对掌控，被动。陆安现在的造型活脱脱像一个暴发户，光是戒指就戴了满满当当的3个。身上的沉睡法袍看着虽然有些破烂，但这对于一个新手而言已经十分恐怖了。陆安对莉莉丝说道：“回来吧，进入我的身体。”莉莉丝跟怨魂全部乖乖地融入了陆安的身体。陆安这才向着沉睡女妖死亡的位置走去，那里已经出现了一个蓝色的漩涡。既然已经通关了，再待在里面也没有什么意义。现在距离副本开启已经过去了8个小时。休息室中，方博文站起来身来，正准备告辞，还有些事务需要处理，待会儿再来跟老师叙旧。刚说完，方博文突然发出了一声惊疑，看向了漩涡。几个校长也都感受到副本漩涡的波动，这是有人要出来了。要出来了吗？第一个选择放弃的学生，说好了，是哪中的学生自觉请客吃饭啊？漩涡光芒一闪，陆安的身形出现在漩涡旁边，只有陆安孤零零地站在漩涡旁。果然是他啊！应该是召唤的怨魂被打死，选择放弃了吧？看来老穆这一顿饭少不了啊！慕言狠狠瞪了他们一眼，快步走上前，到陆安面前关切地询问道：“没有受伤吧？”陆安摇摇头：“没有。”慕言松了一口气：“只要没有受伤就好。没事，就算这条路走不通，或许还有其他办法。”几个校长都因为惯性思维，并没有想过其他的可能性，一致认为陆安见识了残暴的怪物，放弃了继续升级的打算，从而主动退出。只有方博文却死死地盯着陆安身上的法袍，隐隐觉得有些眼熟。这法袍好像在哪儿见过呢？陆安看着慕言关切的表情，轻声说道：“不是的，我已经通关了，所以出来了。”慕言微微一愣，下意识的就想要呵斥陆安不要胡说，却看见了陆安手上戴的满满当当的戒指，其中那枚沉睡戒指令他瞳孔一缩。慕言以前转职后也通关了新手副本，不过那是在最后一天，运气好爆出了这枚戒指。慕言吞咽着口水，对陆安释放了一发鉴定术。姓名陆安，职业恶魔术士，唯一隐藏职业，等级8级。后面的信息慕言都没有继续查看，而是死死地盯着等级那一栏。8级？我没看错吧？这才8个小时啊，怎么就8级了？方博文在后面也想起来了，倒吸了一口凉气。这他妈是沉睡法袍？他难道已经通关了？此言一出，满堂皆惊。其他校长都纷纷查看着陆安的信息，当看见8级的等级时，都惊掉了下巴。正在陆安身边的慕言更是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就像活见鬼了一般。怎么回事？你怎么都已经8级了？陆安平淡地说道：“是啊，我杀了沉睡女妖，加上第一次通关新手副本的经验奖励，就升到8级了。”听着陆安轻描淡写的话语，慕言哑口无言。那他妈是新手副本啊，又不是去洗脚城洗个脚，你8个小时就结束了，怎么回事？正常人需要1周才能刷完的副本，你只用8个小时。
还把最后的 BOSS 也杀了。要知道，每年的新生那么多，但是敢于有勇气去挑战 BOSS 并且成功击杀的不过无指之数，不怪慕言如此震惊。新手副本里面的怪物设计的极其合理，哪怕只是一个8级的怪物，都需要学生有丰富的战斗技巧，找到其破绽才能击杀。毕竟大家都是新人，技能等级低又少，每杀一只怪都需要十分小心才行。遇到有些比较弱的战斗职业，可能单挑一只怪物花费半个小时都很正常。看着淡定的陆安，慕言只觉得自己的世界观都坍塌了。第12章，一颗老鼠屎坏了整锅汤。慕言忍不住回头看向方博文，怎么回事？是新手副本出问题了吗？方博文肯定说道，不可能，新手副本从来没过任何问题。正在这个时候，副本漩涡中突然再度出现波动，2个一中的新人学生一脸沮丧地出现在众人面前，他们身上的衣服已经被撕成了碎片，身上更是伤痕累累，就连手上的新手木剑都被折断了。不过当他们看见面前还站着的陆安背影，2人相互对视了一眼，长舒一口气，看来他们不是第一个放弃的。每年第一个放弃的人会被疯狂耻笑，他们可不想就这样被钉在耻辱柱上，所以还故意在里面找了个安全地方多等了几个小时才出来的。下一刻，他们便听见慕言高八度的声音，新手副本没问题的话，他怎么可能8个小时通关？后出现的这2人顿时觉得眼前一黑，8个小时通关？你还是人吗？你是畜生啊！原来小丑竟是我自己，这个耻辱柱看来是跑不掉了。最后这2个人连自己怎么离开的都不知道。慕言也注意到了后面那2个退出的学生，这倒是变相的证明了副本确实没问题。可这个事情太过惊人，慕言竟不知道说什么好。陆安看着面前震惊的校长，很想多给他一点时间消化这个消息，不过这种事情好像给多少时间也一样。校长，我确实已经通关了，明天我想去野外升级，您能给我开个证明吗？慕言沉默了。正常情况下，一般都是在新手副本中达到10级后，时间充裕的情况下，才会允许新人去野外升级。毕竟野外的危险程度高多了，不仅仅是怪物，还有来自人的危险。可是现在陆安已经通关了，新手副本又不像普通副本可以一直刷。片刻后，慕言担忧地说道，可以，我给你开证明，不过你去野外的时候一定要小心。方博文也走到陆安面前，友善地伸出手说道，你就是陆雪的弟弟吧？果然是英雄出少年，别拿你的脏手碰我。大家不约而同的都将目光投向了慕言。慕言干笑着说道，你确定是恶魔术士陆安？一边说着，还将身后的陆安录了出来。此刻看见陆安，张嘉诚先是一惊，有些担心陆安会跟自己当面对质，但很快便在心中窃喜。现在副本还没关闭，而陆安已经提前离开了副本，显然是放弃了副本后强行离开的。废物果然是废物，不过既然这样的话，那对自己就更加有利了。张嘉诚立刻伸出手指向陆安说道，对，就是他，陆安。只有凌云隐约感觉哪里有些不对劲，这个陆安真的是废物吗？他身上怎么有这么多装备？还有那一身法袍，看着好像有点熟悉。凌云偷偷释放了鉴定术，随后瞪大了眼睛，8级的恶魔术士，这尼玛是废物，这跟一开始说的剧本不太一样啊。凌云现在恨不得赶紧把张嘉诚的嘴缝起来。张嘉诚此刻哪里注意到自己姐夫的表情，还正在指望校长为自己主持公道。就是他在新手副本面前打的我，他还会召唤一个怪物，那个怪物看起来就不像是正常人会召唤的力量。可怜我们这些生活职业的人，手无缚鸡之力，就算有一天真的被人打死，或许也只能认命吧。张嘉诚一边说着，眼角还强行挤出了2滴晶莹剔透的泪珠。正当张嘉诚以为慕言会为自己主持公道的时候，却听见慕言十分柔声的声音询问道，陆安，你有什么要解释的吗？张嘉诚听见慕言的语气变化，愣住了，这是怎么回事？刚刚不是还很生气吗？怎么一下气好像就消了？张嘉诚下意识地看向了姐夫凌云，却发现他正疯狂对自己使着眼色。陆安从慕言背后走出，来到几位校长面前，当着所有人的面掏出手机播放录音。你的职业这么废物，还来浪费时间？不信你问问你们学校的这些人，有人愿意跟你组队吗？像你这种废物，还不如一早放弃回去搬砖挣点钱，在这里浪费这个时间干什么？你完了，老子要弄死你！一句句阴阳怪气的话语，还有威胁的言语，充分证明了他之前所说的都不是真的。从录音中开始播放的时候，张嘉诚的脸色就已经苍白，而随着每一句带有挑衅意味的话语传出，他的脸上更是绝望。尤其是其他几位校长看向他的眼神，由一开始的抱不平逐渐转变为嫌弃，就仿佛是一团臭狗屎一般，让人恶心。随着录音播放完毕，陆安冷冷地看了张嘉诚一眼，随后淡淡的说道：
情况就是这样，至于怎么处置他，你们决定就好。只不过，我个人觉得不要被一颗老鼠屎坏了整锅汤。凌云脸色一变，没想到陆安会用自己说的话来攻击自己，正准备辩解，话不能，慕言却走出一步的站在陆安面前，打断了凌云的话，对方博文说道：“方博文，这可是你手下的人，居然引导新生放弃副本，你自己说怎么办吧？”方博文脸色一黑，沉声说道：“身为新手副本的工作人员，张嘉诚不仅没有做到良好的引导新生进行副本，反而故意引导新生放弃，还敢来颠倒黑白，诬陷他人。张嘉诚，从今天起回去干你杀猪的本职工作吧！你这种人，我这儿要不起。”张嘉诚一听这话，顿时不乐意了，梗着脖子，涨红了脸，说道：“凭什么？就算我说的话难听了一点，但我也说的是事实啊！他是恶魔术士啊，所有人都知道他是废物职业，我难道说错了吗？”凌云的目光死死注视着张嘉诚，如果眼神可以杀人的话，那张嘉诚应该已经死了数十次了。这尼玛真的是猪队友啊！方博文冷哼一声：“废物职业？你们听说过有人8个小时就通关新手副本吗？这就是你口中所说的废物职业。要是陆安真的因为你所说的话放弃，那损失有多大，你承受得起吗？”张嘉诚不敢置信地看向陆安，顿时发现了陆安的不同，尤其是那双通红的眼睛，看起来就像要杀人似的。张嘉诚颤抖着手扔出了一发鉴定术：姓名陆安，职业恶魔术士，唯一隐藏职业，等级8级。张嘉诚只觉得一阵天旋地转，浑身发软，最终更是瘫倒在地。8级？怎么会这样？前不久自己才亲眼目睹他1级进入新手副本，现在才8个小时，变成了8级，这是坐火箭一般的升级速度啊！而且真的像他所说的通关了。完了，一切都完了。自己花了这么多年积攒的3万块钱，让姐夫疏通关系才端起的铁饭碗，就这么被自己给砸了。张嘉诚悔不当初，情急之下，张嘉诚只能想到一个办法，他跑到陆安面前，拉着陆安衣服说道：“我错了，我错了，是我狗眼看人低，得罪了您，求求您放过我吧。”陆安冷冷地看着张嘉诚，随后毫不留情地将张嘉诚拉着自己衣服的手推开：“别拿你的脏手碰我！”陆安从来都不是一个大度的人，以德报怨的事情，陆安做不出来，以牙还牙，以眼还眼才是陆安所奉行的。张嘉诚眼见这条路走不通，又看向了自己的姐夫凌云。凌云不断摇头，用眼神示意张嘉诚这件事情就此打住，别拉自己下水。奈何方博文根本没有打算放过凌云，冷冷地说道：“还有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替他花钱疏通关系，现在他犯了错，你也同样要罚。你也别干管理的位置了，滚回去一线带新人吧。”凌云呆呆地愣在原地，方博文却看都不再看他们一眼，而是转身对慕言、陆安他们说道：“实在抱歉，这边我也是刚上任，有些风气还没整治，还请多多担待。”慕言没有说话，而是看向陆安：“你觉得呢？”现在慕言已经将陆安放在了第1位。开玩笑，这可是8个小时通关的猛人啊！虽然不清楚是怎么做到的，但只要陆安能够稳定这种速度，那搞不好今年的省状元就有着落了呀。到时候想要评定重点，那还不是轻而易举的事情。陆安不着神色地看了一眼瘫软在地的张嘉诚，算是默认了这件事情。随后慕言递出了一张通行证明，明天你拿着这个就可以通过守卫了，不过去野外一定要注意安全。陆安收好了证明，经过这些事情折腾，距离新生副本结束也就剩下1个小时。陆安离开了休息室，到一旁休息，打算等其他新生也结束了副本后再一同离开。第14章，我要举报，陆安一定作弊了。而慕言和方博文他们则是继续留在休息室中，等待其他学生出现。只不过众人的话题自然是难免会提及到陆安以及他身上那特殊的职业。8个小时通关啊，全世界都没有这个记录吧？方博文想了片刻，虽然各个帝国的新手副本有些差异，不过大致难度相同，哪怕是最快的一个人，当时穿戴着一身新手极品装备，也在第3天的时候才通关。有了对比之后，更加突出了陆安的不同之处。陆安进去的时候身上可是什么都没有，反而是出来的时候倒是穿戴的满满当当的。老莫啊，这次你可是大翻身了，去年有陆雪帮你争取了提报重点的名额，今年更狠啊，这陆安怕是可以去抢省状元了。慕言说道：“哎，升级都是刚开始快，有些职业前期速度快，后期乏力也说不定。”虽然这么说着，但是慕言的嘴角却是不易察觉的上扬。几家欢喜几家愁，只有那个一中的女校长紧皱着眉头，一口牙都快咬碎了。有陆安这种妖孽在，就算夏河有工会的帮助，也很难追赶啊。时间也在他们闲聊中过去。
10个小时过去，所有学生统一通过副本漩涡回到了现实世界，空气中顿时弥漫着一股浓浓的血腥味。呜呼，我升到3级了，上巧学府等着我，我来啦！垃圾，才3级，你看你兴奋成啥样了？我都已经4级了，还没说话。众人兴奋的声音响彻整片场地。虽然大多数人身上都负伤了，血迹斑斑，但他们的眼神却无比兴奋。这是他们踏上新征程的第1天，哪怕一些轻微的伤痛也并没有打击到他们。一旁配备的专业牧师第一时间释放了群体治愈技能，替他们迅速恢复状态。激动的一众新生很快便注意到了在一旁躺着打游戏的陆安，大家都有些庆幸，幸好自己当时没有心软跟陆安组队，提前出来的肯定是选择放弃副本了，而且身上连一点伤都没有，估计连怪物的面都没碰到。更有不少人对陆安议论纷纷，还有脸躺在那儿玩游戏呢，不知道是不是刚进去就放弃了。你们看他身上的衣服连点灰都没沾上，我们2中的脸都被丢光了，真不愧是最废的职业啊。方言自然也听见了众人的话语，脑海里只有一个想法，妈的，老陆真的中途放弃了，那个王八蛋。怒发冲冠的方言从人群中挤了出来，他的胳膊上有一道长达数十厘米的伤口，伤口正在渐渐愈合。方言径直来到陆安面前，此刻陆安还沉浸在游戏世界中。请打开语音交流。你妈 Triple X 会不会玩极品法神啊？神级职业被你玩得像坨屎。撒把米，鸡啄的都比你玩得好啊。陆安所玩的游戏名叫英雄荣耀，是根据历史上出现过的满级强者制作的5v5 MOBA 游戏，不仅可以知道一些顶级强者的技能，更是可以学到一些知识，当然更重要的是好玩。方言看着陆安这副场景心痛极了，说好的一起考华夏学府，你却偷偷打游戏上分，而且还不带我。方言正准备一巴掌拍飞手机的时候，却看见了陆安正在操作黑白屏幕的手指。怎么这么多戒指？方言好奇地丢出鉴定术，随后瞪大了眼睛，声音如同被人踩着的鸭子一般叫了出来。卧槽，你他妈怎么8级了？方言顿时感觉自己艰难升到的5级不香了。方言的尖叫也让其他人纷纷丢出了鉴定术，出现的结果让他们大吃一惊。尼玛，我才3级，他提前出来还8级。沃日，不是说他是废物职业吗？不行，我要举报，他一定作弊了。喧嚣的人群与陆安玩游戏的场景形成了巨大的反差，人类的悲欢并不相通。陆安只是觉得他们吵闹。所有学生都逐渐达成了统一的认知，没有人可以在1天内通关新手副本。陆安一定是作弊了。作弊的言论逐渐发酵，最后还是方言听不下去，跑去找了校长出面证明，新手副本中不可能存在作弊的情况。陆安同学用了8个小时通关，并升至8级，你们其他人都应该以陆安同学为榜样，好好努力。慕言的话语仿佛一颗炸弹丢进了人群，新生的讨论顿时炸开了锅。第1天就8级，他是人吗？卧槽，我后悔了呀，我应该跟他组队的啊，现在再怎么样也应该7级了吧？没作弊居然都8级了，妈呀，我作弊嗑了药才升到4级。你嗑了什么药？伟哥。而在讨论的人群中属李智最为后悔，他本来跟方言关系不错，与陆安也经常打招呼，却在选择队友的时候走错了路，这才第1天就达到了8级，谁能说陆安1周之后会达到怎样的等级？如果当时自己站出来选择跟陆安组队的话，只可惜一切没有重来的机会。李智呆呆的看着还在专心玩游戏的陆安，却怎么也不好意思走上去跟陆安打招呼。陆安的手机上终于弹出了失败按钮，陆安愤怒的骂道：妈的，什么匹配机制，不玩了，垃圾，劳资12-0的暗夜行者都能输，垃圾队友。回过头来便看见了方言正含情脉脉地看着自己。陆 GAGI， 你好厉害，都8级了，带带我吗？陆安起了一身的鸡皮疙瘩。滚，我女装给你看啊，带带我吗？滚远点。之后回去的路上，方言求了陆安一路，在付出了帮陆安游戏充值648的代价后，终于让陆安答应了第2天在新手副本带他升级。当1夜过去，第2天一早，方言怎么都没有找到陆安的踪迹，却突然收到了陆安的短信：抱歉啊，我去城外刷等级去了，下次吧，充值的礼包抽了个典藏皮肤，谢谢。第15章，华夏帝国交易所。陆安再次顶着2个黑眼圈出现在城墙边缘，本来昨晚可以好好睡一觉的，不过莉莉丝却非缠着陆安，要求把惩罚兑现，折腾了1宿都没睡好。陆安突然打了2个喷嚏，嘴角忍不住勾出一丝笑容，看来方言是收到了自己的消息，正在远程给自己施加祝福呢。前方的建筑上面有着几个大字：华夏交易所。
这是华夏帝国官方设置的交易所，里面分作3种交易方式，第一种便是拍卖，在一定时间内价高者得；第二种则是直接出售给交易所，价格可能会便宜点，但胜在出手速度快；第三种便是委托交易所代售，不过交易所会收取一定金额作为手续费。陆安没有直接去野外，自己背包的物品太多了，陆安想先把它们换成钱再说。走入交易所，立刻有专人前来指引服务，将陆安带到了一块水晶球面前。陆安在书本里学到过，这是交易所专门请的顶级炼金术师制作的道具，只要触摸在这块水晶球上，便可以快速完成交易所内的所有功能，甚至比前世的智能设备更加智能。陆安伸手摁在水晶球上，华夏帝国公民陆安，贡献值0，权限1级。华夏交易所有着权限等级，不同的权限在一些商品上会有更多的折扣，包括有一些大人物也会设定寄售的装备材料需要一定等级才能查看，想要提升等级便需要获得贡献值。反正通过交易所交易的物品越多越值钱，贡献值增长得越快。陆安并不是很在意，反正自己身上材料够多，总会把权限砸上去的。陆安点开了售卖按钮，自己拿到的这些材料装备还算常见，直接卖给交易行是最省事的。陆安一一查询着背包里这些东西的价格，蛙灵戒指100块钱一个，背包里有181份，全部售出。华夏钱包到账18100元，剩余余额18762元。听着美妙的提示，陆安心情大好，有什么比看着余额上涨更爽的事情呢？毒液10块钱一份，到账1810元，还有杂七杂八的材料装备加在一起，卖出了1530元。随后，陆安取出了技能卷轴，这可是这次交易的大头。搜索技能卷轴，烈焰抗拒的价格，最低的价格也要3万块，还不错，毕竟是普通职业的技能书，能有这个价格，陆安已经很心满意足了。技能卷轴都是寄售的模式，陆安也将卷轴进行上架，金额设定为29999元。刚上去，陆安便听见了叮的一声，交易完成，秒卖，扣除掉拍卖行5%的黑心手续费，陆安到手28499.05元。华夏钱包的余额立刻疯狂上涨，变成了50601.05元。陆安瞪大了眼睛，顿时眉开眼笑，爽啊！就这么半天的时间，自己就赚了5万，这还是他在这个世界第一次见到这么多钱。自己跟老姐2人相依为命，日子自然不会太好过。平日里自己跟老姐1个月的生活费也就才1000块钱，2人都恨不得把钱掰开成2半用。要不是父母去世前给2姐弟留了一套房子，2人说不定都睡桥洞了。陆安在交易所搜索了一下通用技能卷轴，0-20级的通用技能卷轴需要20万。原本感觉遥不可及的天文数字，现在好像也不再那么遥不可及了。不过陆安也仔细算过，之所以能有5万，主要原因也是因为新手副本中爆出的这个技能卷轴。如果没有技能卷轴的话，自己的收益其实才1万多。不过陆安也并不担心，有不少副本可以产出技能卷轴的，到时候自己就带着莉莉丝他们去当一个快乐的刷子好了。离开了交易所后，陆安向着城墙外走去，这里本来就在城墙出入口的位置，四周的人流量巨大，街道两旁更是有着许多商铺，什么金莲百货店、星源铁匠铺、红杏按摩馆，各种店铺应有尽有。只不过规模比起刚刚的交易所自然小上许多。其中有一栋建筑引起了陆安的注意，赏金猎人协会。说是猎人，但其实就是雇佣兵，里面会有许多人发布一些比较麻烦的任务，完成之后会给予奖励。既然自己现在要去刷级，先接点任务在身上，顺便一起不是更好，还能多赚点钱。这个协会看起来就穷上不少，没有交易所的那种水晶球，只有一块告示栏，上面写着目前发布的任务。陆安上前观看，一条条任务信息便出现在陆安面前。给野外的守卫带一封信。陆安想都不想直接跳过，这种送信任务又臭又长，奖励还少得一逼。采摘红梨果，跳过。陆安有意在告示栏中搜寻，终于找到了自己的目标，顿时眼前一亮。收集野狼胆，在狼窟副本中击杀野狼，收集300份野狼胆。注：只有困难难度以上的才会掉落野狼胆。副本的难度分为简单、普通、困难、噩梦、地狱，难度越高，怪物的属性也会更强。当然了，与之对应的经验值和爆率也会提高。这个任务给出的奖励是2万元，并且在任务详情中还有一行小字：若获得白狼王胆，可额外奖励1万元。这不就正合适吗？狼窟是野外的一个12级的副本，白狼王便是里面的 BOSS， 并且里面的怪物分布也还算比较密集，正适合自己升级。升级加赚钱，一举两得。陆安打定了主意，立刻走向柜台，向工作人员表明自己要接取这个任务。工作人员是一个十分温柔的妹子，有些惊讶地说道：
您确定吗？这个任务虽然奖励的钱很多，但是因为狼胆的爆率实在是太低了，所以很少有人愿意去做这个任务呢。陆安心下了然，怪不得这个任务发布有段时间了，但是一直挂在任务栏上没有被人接取。爆率低？不存在的。陆安肯定的点头。工作人员见陆安坚持，便还是帮陆安办理了任务领取。接下来需要带着300颗野狼胆跟1颗野狼王胆回来完成任务就行了。陆安还没转身，身后传来了一个有些尖锐的男声：“你想去狼窟杀野狼啊？要不要组队一起？我叫高勇，我们也正在组队伍，打算把这个任务做了。”陆安转身发现是一个身材瘦小的男人。还没等陆安说话，看清了陆安模样后，高勇便有些惊讶。陆安的脸太年轻了，根本不像一个成年人。好奇下，高勇皱着眉头丢出了一个鉴定术，顿时当场表演了一个川剧变脸，声音也忍不住拔高了3个度：“你他妈一个8级的恶魔术士来这儿干嘛？这他妈的不搞笑吗？浪费老子时间！”高勇转身准备离开，嘴里似乎还在说着：“真他妈晦气！”陆安的心头有一股火冒了起来：“你自己跑过来跟我打招呼，自己自导自演把这出戏演完了，不知道什么叫做先聊者见吗？”陆安看着高勇的背影，冷冷地说道：“你在狗叫些什么？”高勇身形一滞，转过身死死地盯着陆安：“你刚才说什么？”陆安看着高勇一字一句地说道：“我说，你在狗叫些什么？”高勇直接愣住：“让你再说一遍，你他妈居然真的敢再说一遍啊！”陆安眨巴着眼说道：“怎么，还没听清？还需要我再说2遍？”一股怒火瞬间冲上高勇的脑海，从腰间抽出了一把匕首，对准了陆安的脖子。陆安却连眼睛都没眨一下。莉莉丝已经随时准备出现，只要等对方先出手。虽然城市的管理相对比较松散，但是有一条规则是确定的：城镇内禁止人类自相残杀。当然了，如果是对方先发起攻击，陆安只是反击的话，自然就不一样了。工作人员在一旁提醒道：“城镇内禁止内斗。”高勇瞄了一眼工作人员，随后将匕首取了下来，狠狠地瞪着陆安说道：“你给老子等着！”扔下这句话后，高勇便直接离去。不过离开前还不时回头看看陆安。陆安轻蔑地笑了笑，早就已经探查了他的属性：姓名高勇，职业刺客，等级15级。一旁的工作人员看着陆安，犹豫了片刻后提醒道：“你不应该得罪他们的，他们是安哥工会的人，什么事儿都干得出来的。”陆安感谢了对方的好意后，将这个工会的名字记在了心里。陆安原本想跟着他去野外，抢先一步把这个麻烦解决掉，只可惜因为陆安是第一次接受赏金猎人协会的任务，所以注册资料之类的耽误了些许时间。等陆安办完手续，已经没有了高勇的身影，只能暂时作罢。陆安走到城墙出入口，果然被守卫拦了下来。当陆安将证明交给守卫的时候，守卫明显有些吃惊，不过等陆安拿出通行证后，便还是放行了。毕竟每年都有一些土豪学生选择不在新手副本中升级，而是找人带，只是像陆安这样一个人出城的还是第一个。行吧，但你要注意安全，靠近城墙东边附近的怪物等级相对低一些，威胁程度也会小很多，不要跑太远了。如果有遇到什么危险，就往城墙这边跑。守卫想了想，还是小声的提醒道。陆安点头，谢谢，我知道了。城墙东边的怪物等级低吗？那就不用去那边了，正好狼窟的副本就在西边。陆安决定沿着西边过去，一路上正好升级。踏出城外，陆安按照定好的方向走去。很快，前方便出现了一小片树林。陆安像一只泥鳅般钻了进去。一进入树林，陆安顿时感觉四周的温度感觉都降低了些许。不远处隐约还能听见一些怪物的嚎叫声，空气中有着一层薄薄的雾气，略微降低了可见度。而高大的树木将头顶的阳光完美遮挡住了，空气中更是弥漫着不知名的植物气味。如果仔细嗅闻，还能察觉到一丝血腥气。陆安不敢大意，立刻将莉莉丝与怨魂释放了出来，小心防范着可能出现的袭击。莉莉丝出来，第一时间便摸了摸自己还有些红肿的屁股，看向陆安的眼神更是充满了火热。旁边的一棵大树上，缓缓地向下爬行着一条浑身发绿，并且带着一圈一圈白环的蛇，蛇头呈三角形，蛇身足足有半米长，蛇信自不断吞吐着，而它一双泛着红光的眼睛正与陆安对视。绿环蛇，等级10，性别雌，力量50，敏捷100，精神150，体力130，技能毒牙，蛇尾突袭。第16章。我那么大一片树林呢，虽然同样是10级的怪物，但是绿环蛇的属性明显比沉睡女妖低多了。绿环蛇身形微微弯曲，正要向陆安扑过来，一条火焰皮鞭已经提前抽下，蛇尸从树上掉了下来，
越级击杀10级绿环蛇，额外获得经验值加1000，获得绿环蛇皮加1。陆安正准备继续前行的时候，一条树根突然从泥土中射出，直击陆安的脑门。莉莉丝下意识地用自己的身躯替陆安挡住了这一击，随后露出了一丝懊恼之色，自己居然浪费了一次受惩罚的好机会。陆安这才意识到自己身边的这棵树似乎也不简单。扭曲树精，等级11，力量130，敏捷0，精神50，体力200，技能树根突袭，生命治疗。真的是怪物！陆安立刻控制莉莉丝飞来一鞭子抽死了这只树精。越级击杀11级扭曲树精，额外获得经验值加1500，获得木结晶低级。木结晶是一些药剂师制作药水的材料，低级的结晶差不多要50块钱一颗，要是有足够的量支撑也还不错。陆安向身边的树木都释放了鉴定术，发现这里根本就是一片扭曲树精的森林。只不过扭曲树精似乎并不是喜欢主动攻击人类的怪物，所有大多数的树精都保持着静止状态。这也是为什么陆安一开始并没有发现这些树也是怪物的原因。果然野外处处都要小心，一不留神就会被这些擅长伪装的怪物攻击。不过看着眼前的小树林，陆安立刻改变了主意。这里的树精怪物实在是太多了，甚至比狼窟还要密集，这简直是陆安绝佳的练级点。莉莉丝跟怨魂们立刻开始忙活了起来。陆安坐在地上，经验值再度开始飞速的上涨。而此刻在这片小树林的另一边，有5个人正在奋力击杀着扭曲树精。他们的穿着以及装备明显不是刚10级的新人，至少也是20级完成了1转的强者。只有11级的树精在他们面前毫无还手之力。而在5人的中央，有一个手持火焰长剑的女生，扎着一头干净利落的马尾，以及一身贴身的皮夹，看起来十分干净利落。年龄看起来跟陆安相差5级，应该都是今年刚转职的新生，但是他的等级却也达到了6级，比刷副本的方言还要高出1级。其中一个中年男人对中间的女生说道：夏荷，这些树精最适合你现在升级了。这些树精等级虽然高，却并不会贸然攻击人。这么一大片树林，等我们杀到天黑的时候，你也差不多9级了。今年的省状元一定非你莫属。夏荷咧嘴一笑，谢谢二叔。要是真的考上省状元，我请二叔去按摩，前提是一不生气，哈哈哈。算了，按摩我可承受不起。要真回去，你得把我皮扒了。没想到二叔还是个妻管严呐。一边说着，夏荷挥舞着手中的火焰长剑，一剑捅向树精。可怜的5伤害值冒起。夏荷眨巴着眼，你就在一旁等着就好了，不用动手。夏荷坚定地摇头，不，真正的强者就是要以弱击强，不然的话，我怎么能追随上我偶像冰雪女神的步伐呢？一边说着，夏荷手中的火焰长剑突然爆发了强大的火焰。夏荷一声娇喝，烈焰十字斩，长剑在空中划出了优美的十字，2道火焰构成的十字斩便落在了树精的身上。-25，成功把树皮烧焦了少许。夏荷也不气馁，兴奋地继续劈砍。其他人也只能宠溺地摇头，同时防范好所有可能的攻击。一般新生都会选择去新手副本中升级，但是有一些有权有势的人自然会想到其他办法，比如像这种与高等级的强者组队，直接来野外刷怪。虽然跟高等级强者组队会被分去不少经验，但是他们杀怪的速度也快啊，在有足够量怪物的前提下，会比在新手副本中快上许多。此刻陆安还浑然不知地刷着树精怪物，身上一道金光扬起。陆安闷哼一声，9级了。这里的树精实在是太多了，确实是升级的好去处。不过等级差距拉近后，获取的经验值明显变少了。陆安决定等自己升到10级后便离开。像狼窟这种副本给的经验可比野怪多多了。莉莉丝和20只怨魂就像不知疲劳的永动机，疯狂肆虐地击杀着这些扭曲树精，速度甚至比夏荷他们一行人还要快上不少。毕竟夏荷的帮手只有5个，而陆安可远远不止，更别说陆安还是一个人独享经验。又过去了3个小时，陆安看着面前出现的这只怪物，扭曲树精 BOSS， 等级11，力量300，敏捷0，精神100，体力400，技能树根突袭，树林治愈，致命缠绕。陆安的眼中闪烁着兴奋的光芒。相比较普通树精，这只 BOSS 的属性明显得到了极强的强化。只可惜遇见了自己现在已经是 98.06% 的经验值了。杀了这只 BOSS 就刚好可以升级到10级。树精 BOSS 相比较其他树精，明显攻击性增强了许多，一条条树根如同蟒蛇一般射出，想要将莉莉丝直接缠绕致死。只可惜太慢了。莉莉丝发出了一声娇笑，居然想捆绑我？做梦！
只有主人才能这样对待莉莉丝哦。陆安只能装作没听见这句话，心里面却默默下了决定，回去就买绳子。树根都还没到小魅魔面前，一皮鞭抽下，树精 BOSS 强大的身躯轰然倒下。越级击杀11级扭曲树精 BOSS， 额外获得经验值加5000，获得木结晶低级，获得装备树精之戒。大量经验的涌入，陆安身体再度抽搐，露出舒爽的表情。终于10级了。陆安看了眼装备，树精之戒，品质稀有，精神加20，技能树灵治愈。树灵治愈，呼唤戒指中隐藏的树灵，可释放恢复自身1%最大生命值，冷却时间30分钟，还算不错的装备。戒指上有着一片绿色树叶作为装饰，看起来还十分精巧。将戒指戴上，陆安看了眼所剩无几的树精，果断放弃，带着莉莉丝他们改换方向，向着狼窟赶去。而夏河那边此刻也终于升到了8级，那5个高级职业的强者也是精神一振。这些树精给的经验看来比我们估计的还要多，或许都不用天黑，夏河就可以升到9级了。一边说着，5人面前的树精尸体轰然倒下，立刻便看见了前方的景象。夏河满头大汗的张大了嘴巴，另外5人则是呆立在原地。前方一片狼藉，从目光所及之处全是树精的尸体，顿时凄惨的哀嚎声响起。怎么回事？我那么大一片树林呢？那些树精呢？长腿跑了？第17章魅惑显威，跪下。刚离开树林的陆安有些疑惑的回头，谁在那儿鬼哭狼嚎？不过很快陆安便将注意力转移了回来，管他呢，反正跟自己没关系。终于10级了，陆安有些激动。千篇一律的树精刷的陆安实在是太无聊了，还是去狼窟舒服。达到10级之后，莉莉丝跟怨魂们也都各自领悟了一个新的技能，魅惑天生尤物，可主动释放自己的魅力，控制敌方生物，控制时间取决于对方的意志，冷却时间10分钟。这个技能可以说算是魅魔的天赋技能了，极其强大，也是他们被叫做魅魔的主要原因之一。莉莉丝变得更强大了，并且除了主动释放魅惑技能之外，光是莉莉丝的一举一动都仿佛有着特殊的魅力，令人无法挪开眼球。吸灵被动技能，怨灵的每次攻击会吸取对方 0.1% 的魔力，可叠加。而怨魂获得的技能也比较适用，还不错。怨魂将辅助一把手的位置做得牢牢的，陆安都已经想象以后跟人作战，一群怨魂瞬间将法师的魔力全部吸空。墨兰的法师不如狗啊！眼看着快走到副本处进入点，陆安先让莉莉丝进入了自己的身体收了起来，只让怨魂在自己身边盘旋。毕竟是野外，防人之心不可无。这处副本点外有着不少人，只不过他们的等级比起陆安就高多了，少说也有12级。当陆安靠近的时候，人群都安静了片刻，主要是因为陆安身边的怨魂看起来太过吓人。这家伙怎么看着跟个反派似的？身边飘着的那是鬼吗？也有人好奇的用鉴定术查看着陆安的身份，随后哑然失笑。看起来这么吓人，居然是个花架子。陆安全然不理，径直向副本漩涡走去。人群中，高勇突然被他的同伴轻轻撞了一下胳膊肘。哎，高勇，那个人不是你在协会看见的那个恶魔术士吧？高勇他们眼见在协会里面没有找到最后一个志同道合的人，所以决定直接来狼窟副本这里碰碰运气，或许就能遇见合适的人呢。高勇听见了这句话，顿时眼前一亮，很快就在人群中锁定到了陆安的身影。顿时眼前一亮，之前在城镇里面没法动手，现在可不一样了，这可是野外，居然敢那样跟老子说话，打一顿流点血，也算是给他点教训。正当高勇打算去拦住陆安的时候，却看见陆安走到了副本漩涡处。陆安的眼前弹出了难度选择的提示，陆安想都没想，立刻点击了地狱级。随后陆安的身形消失在副本入口处。高勇愣住了，他真一个人跑去狼窟副本了？喃喃自语道，才8级就跑去狼窟找死去了，这倒是省事儿了。而他的同伴在一旁阴阳怪气打趣道，你瞎说什么呢？你是不是昨晚嫖多了，眼睛都不好使了？什么8级？别人可是10级的唯一隐藏职业恶魔术士，可牛逼了，不知道待会能不能撑过3分钟出来。高勇的同伴显然也对陆安不以为然，语气中带着浓浓的嘲讽之意。正常副本都会选择组队进入，哪有人一个人单枪匹马就闯进去？这种人要么死得很快，要么死得很快。更何况陆安还是传说中的废物职业恶魔术士。高勇打了个激灵，10级了。从那个时候见面到现在，3个多小时不到吧，他就从8级升到了10级，这他妈写小说都不敢这么写吧？不过能这么快升级到10级，身上肯定有不少好东西吧？
高勇的目光中瞬间爆发了强烈的欲望。狼窟副本中，狼窟顾名思义就是有大量狼群居住的洞窟，而这个副本有个最致命的危险，便是没有光。洞窟中一片黑暗，陆安第一时间将莉莉丝唤了出来。莉莉丝的火焰皮鞭带来的点点光亮，成功将眼前照亮。地上有着不少血迹以及一堆白骨，看来自己是在他们的餐厅。陆安自嘲道。莉莉丝捏住了自己的鼻子，皱着眉头说道：“这些低贱的畜生太臭了，还是主人好，身上香喷喷的。”莉莉丝有意靠近了陆安，仿佛这样就闻不到狼窟中的那股奇特的味道。陆安揉了揉莉莉丝雪白的头发，手感好极了，不过比起屁股还是差了点。前方突然有着2点绿油油的光点，在黑暗中显得格外扎眼。野狼，等级12，力量200，敏捷230，精神50，体力200，技能血腥撕咬、狼嚎、嗜血强化。不愧是地狱级副本，明明只是一只普通的12级怪物，但是实力却被加强了许多。这种野狼在同级之中属于极其难缠的怪物，主要原因便是在它拥有的嗜血强化这个技能。一旦无法直接将其杀死，其血量越低，力量与敏捷都会获得更高的加强。尤其是他们的临死反扑，不知道杀死过多少人。这只野狼第一时间攻向了一旁飘荡着怨魂，一口结结实实的咬在怨魂的身上，疯狂摆动着头颅。怨灵发出了凄厉的哀嚎，头顶也冒出了一连串上百点伤害数值，其中还夹杂了些许几十的数值，应该便是血腥撕咬附加的伤害效果。陆安看在眼里，但并没有第一时间发起攻击，正好需要一个对象来测试莉莉丝的新技能。陆安心念一动，莉莉丝迅速出现在野狼面前。野狼立刻察觉到了危机的接近，松开了口中的怨魂，看着莉莉丝发出了挑衅的怒吼。莉莉丝面若寒霜，额头突然出现了一颗黑色的爱心标志，而那只野狼的额头上也同时出现了相同的标志，随后迅速融入野狼的身体中，消失不见。而这只野狼原本低沉的怒吼音调突然一变，变成了那种狗狗祈求主人赏赐的呜咽声。野狼趴在地上，满眼都是莉莉丝。这一刻，他发现莉莉丝比他见过最好看的母狼都美。为了完成莉莉丝的任务，他愿意付出生命的代价。莉莉丝那天生流淌在血液中的皇族风范自然而然地展现，冰冷地对野狼发出了第一个命令：跪下！第18章驯狼大师日川钢板，跪下！这只野狼立刻前腿弯曲，做出了仿佛人类一般的跪姿。莉莉丝抬头看向陆安，眼神仿佛在询问下一步干什么。陆安询问道：这种状态能够维持多久？对于这只野狼来说，在他寿终正寝之前都无法摆脱这种状态。莉莉丝骄傲地挺起了头颅，即使同样是魅魔，但是普通的魅魔最多只能控制一个生物几天的时间，只有莉莉丝身为高贵的皇族，各项能力都有着极大的提升，再加上陆安技能的10倍加成，才导致拥有了如此恐怖的效果。陆安点了点头，看来这个技能比自己想象的还要有用。不过这毕竟是动物，意志力本身就要薄弱一些，对于人类的效果需要单独进行测试。现在既然知道了大致的时间，接下来测试的便是服从性了。陆安平静地说道：让他自杀吧。想要活下去是所有生物本能的欲望，这是用来测试服从性最好的办法。莉莉丝没有任何迟疑，发布了陆安的命令。这只野狼双眼狂热地看着莉莉丝，狼爪迅速掏入了自己的腹部，硬生生地将自己的狼心扯了出来，仿佛献宝似的递给了莉莉丝。闻着血腥味，莉莉丝的双眼中流露出兴奋之色。不过莉莉丝并没有接过狼心，这只野狼的生命迅速消失，直到最后一刻，他还死死地盯着莉莉丝，期望莉莉丝能够收下他的礼物。越级击杀12级野狼，额外获得经验值加2500，获得野狼胆 X1，获得野狼皮 X1。莉莉丝飞回陆安身边，邀功似的看着陆安。陆安摸了摸莉莉丝的头，莉莉丝流露出了享受之色。还不错，经过这个测试，陆安也基本知道了魅惑的具体作用。不愧是强大的魅魔呀！陆安看了一眼自己的经验栏，顿时脸垮了下来。达到10级之后，经验条更是成倍数增加。要是在10级前这么多经验，应该至少有1%的经验，现在却只有0.25%。这么算下来的话，自己想要升到11级，那岂不是需要杀几百头狼？怨魂们立刻开始扩散开来，分别扫荡狼窟中的野狼们。陆安犹如闲庭漫步般在狼窟中走着。要是现在有人能够看见陆安在副本中这样悠闲的模样，一定会惊掉下巴。狼窟中的地形十分复杂，整体呈现出一个圆锥式的形状。随着越发深入，洞穴中的活动空间便会逐渐缩小，两边的石壁上有着密密麻麻的小洞，里面不时便会亮起绿油油的光，那是躲在里面的野狼。正常人组队到这里的时候，速度都不得不降低下来，需要一点点清理掉
这些躲藏起来的野狼才能放心推进，否则很有可能会被野狼偷袭。一般正常通关狼窟副本的时间都是在2天左右，这也是野外副本跟新手副本很大的不同。对于普通战斗职业者来说，每次进入野外副本都是在刀尖上跳舞，2天的时间他们需要时时刻刻都保持警惕的状态。毕竟这些怪物却可以轮换着来攻击，但是人却不行，这也是为什么都需要队友的原因。不仅仅是可以减缓战斗压力，也是为了增加容错。当然，这些事情对陆安而言都不是问题。陆安计算过了，如果按照现在击杀的速度，想要解决掉这个副本中的所有野狼，差不多需要5个小时左右。陆安摸着自己的胡茬，喃喃自语道：“这个速度有点慢啊，还得想办法再提速才行。”这倒不怪莉莉丝他们干活不卖力，实在是这些野狼太过狡猾。黑暗对于他们而言就是最好的伪装，只要把闭上眼，全部靠听力判断敌人，这些野狼们便可以完美隐藏起自己的身形。很多时候都只有野狼主动发起攻击后，才能准备找到他们的踪迹。这也是这个副本为什么没多少人愿意刷的原因。这些狼实在是太狗了。正聚精会神走过一块岩石的陆安，突然感觉屁股后一痛，扭头一看，一只刚出生没多久的狼崽子正一口咬在自己屁股上。那块岩石并不大，所以陆安压根没想到有野狼会躲在那里。陆安龇牙咧嘴将这只小狼崽抓了下来。莉莉丝兴奋地飞下来，对陆安说道：“主人，这也算您被攻击了一次吧？莉莉丝真是没用呢。回去后，主人一定要好好惩罚莉莉丝。”陆安一头黑线，正准备杀掉这头小狼崽的时候，却突然看见了一条提示：野狼幼崽，精英，等级2，力量30，敏捷30，精神30，体力30，技能血腥撕咬，状态可捕获。看着可捕获3个字，陆安眼前一亮。这个世界中因为存在不少千奇百怪召唤师的职业，他们的实力便是不断培养自己的怪物幼崽，跟怪物幼崽一同升级。他们需求最大的便是这种怪物幼崽，但是怪物幼崽出产的十分不固定，所以价格一直高居不下。就算只是普通的野狼幼崽，都能卖出几千块的高价。这只野狼幼崽还是精英状态，更适合刚刚转职的新人培养。陆安大致估计了一下，应该至少有上万元。陆安取出每个人都有的捕获胶囊，将这只小狼崽收了进去。又是几万块到手，这只小狼崽的产出说不定就已经比自己接的任务还要高。陆安美滋滋的继续向前探索。在莉莉丝跟怨魂的帮助下，这里的野狼迅速被清扫一空。很快接连击杀了上百只野狼后，陆安也终于推进到了狼窟的中间位置。陆安的面前出现了一个拿着笛子的哥布林，他的个头不大，跟陆安在书本上了解到哥布林的模样有些不同。鉴定术释放，驯狼大师，日川钢板 BOSS， 等级12，力量100，敏捷300，精神300，体力250，技能狼魂突击，兽性狂化，狼群亲和，嗜血术。备注：因为具备超高智力，所以被愚蠢的哥布林一族嫌弃，将对野兽的喜爱变成了职业。驯狼大师横空出世。第19章，难道他还能以1打5不成？陆安这才发现，在这个驯狼大师附近的那些野狼的眼睛都不只是绿色，隐隐还透着些许红光。看来这就是狂化的效果。日川钢板也发现了陆安的靠近，立刻吹响了手中的笛子。一阵凄凉却又带着血性的笛声响起。陆安仿佛看见了一只孤独的狼王在雪原上流浪的场景。陆安正想赞叹这美妙的音乐时，那只孤独的狼王径直向陆安冲了过来。莉莉丝！陆安下意识叫出了莉莉丝的名字。莉莉丝毫不犹豫地挡在陆安面前，想要挡住这一击。只可惜这只孤独的狼王并不是实体，直接穿过了莉莉丝的身体，出现在陆安的面前，嗷呜一口咬在陆安的胳膊上。随后狼王抖了抖身上的雪花，消散在空气中。一阵发自灵魂的阵痛传来，陆安晃了晃有些眩晕的大脑，看了看莉莉丝他们被转移过去的伤害数值800，陆安眼中有些兴奋。这就是精神攻击吗？无法通过物理的方式进行阻拦啊，很强，不过也就这样了。陆安冷冷地说道。瞬闪，莉莉丝的身形瞬间消失，莉莉丝出现在日川钢板附近。日川钢板立刻释放嗜血术，一道红光覆盖了他身边的所有野狼。这些野狼的眸子彻底全部变成了红色，目光中更是充满了暴虐的情绪，属性得到了全面提升。这些嗜血后的野狼悍不畏死地跳起，想对莉莉丝发起攻击。陆安接着说道：灵魂鞭挞。莉莉丝手中的火焰皮鞭猛然变长，火焰迅速转变为蓝色，长长的鞭子迅速挥出。日川钢板连带着一旁的10多只野狼连一声哀鸣都没发出，径直倒在地上。莉莉丝还不解气，
挥动鞭子，硬生生地将日川钢板的尸体拍成碎块，嘴里更是嘟囔道：“让你攻击我主人，找死！”大量的提示信息涌入。越级击杀12级驯狼大师日川钢板 BOSS， 额外获得经验值加4000，获得装备换狼笛 X1。越级击杀12级野狼，额外获得经验值加2500。大量的消息涌入，陆安微微皱眉，这幻狼笛是什么东西？幻狼笛，品质罕见，限制职业召唤类职业，精神加20，可召唤一头野狼精英为自己作战。陆安眼前一亮，居然是罕见装备，虽然限制了职业，但至少也是几万块的收入，这个狼窟来值了，说不定今天回去就能赚够钱购买一个通用技能卷轴。陆安将这些东西收拾好，继续向狼窟深处走去。现在野狼胆已经有100多颗了，还差一半的数量。陆安心情大好，应该只需要刷完这一趟便足够300颗野狼胆了。这个任务好像也不是很难嘛。在100%爆率下，这种收集材料的任务简直太适合陆安了。突然陆安的肚子咕咕地叫了起来，算起来都已经很久没有吃东西了。陆安从背包空间中取出了早就准备好的食物，家常加粗版烤肠，这是生活职业美食家做出的食物，之前陆安都舍不得买，现在有了稳定的经济来源，自然也可以小奢侈一把，只需要这一根便可以维持一整天不饿。烤肠刚一拿出来，一股诱人的香味便四散开来。莉莉丝好奇地飞了过来，2只火红的眼睛盯着这根烤肠。莉莉丝忍不住开口问道：“主人，这东西好吃吗？”陆安见莉莉丝这副模样，也有些不好意思地吃独食，将烤肠递到莉莉丝嘴边。陆安说道：“好吃的，我喜欢一口含在嘴里慢慢品尝。你试试。”莉莉丝试图一口吞下，但是烤肠实在是太大了。看着莉莉丝这副模样，陆安脑海中瞬间出现了前世看见的仓鼠吃香蕉的画面，忍不住乐了。而莉莉丝还不忘嘟囔着：“好吃，真好吃。”狼窟副本外，随着时间一点点过去，外面的天色也渐渐的逐渐昏暗。原本热闹的副本漩涡旁的人大多也都已经走了，只剩下了零零散散的几个人。哎，你确定那个恶魔术士身上真的有好东西？高勇身边的狐朋狗友小声询问道。他们今天还是没能组成队伍，又是无功而返的一天，直到高勇告诉他们陆安身上一定有好东西，让他们留下来准备伺机而动。高勇咬了一口手中的白面馒头，肯定地说道：“一定有。那个时候我在协会遇见他才8级，可后来他再度出现在这里的时候就变成了10级。如果身上没有好东西的话，你们能做到吗？”说的也是啊，高勇继续说道，要么他身上有新手极品装备，要么他肯定是用了什么道具获得了大量经验，不管是哪种，只要我们把他杀了，这些东西都是我们的。高勇顿了顿，别忘了，最近可是新生冲刺等级的好时机，拿着这个宝贝交给会长，起码可以换到几10万不成问题。所有人都是眼前一亮，有人犹豫着询问道：“不过这都进去几个小时了，他一个恶魔术士会不会已经死在里面了？”高勇一愣，他倒是没有想过这个可能性。不过很快高勇便想起了自己当时用匕首恐吓陆安的画面，那个少年太镇定了，哪怕自己的匕首距离他的喉咙也只有1线之隔，他却连眼睛都不眨。高勇甚至都没感觉到他有滋生恐惧的想法。这样的一个人会死在副本里吗？高勇不这么认为，肯定的说道：“别想那么多，听我的，要是真的死在里面了，大不了我带你们去洗脚，消费我买单。”好，这可是你说的。高勇看了一眼自己身边的4人，他之所以愿意将这个消息共享给自己身边的这4人，主要就是因为感觉陆安这小子有些邪门，万一陆安身上有些防身的东西，自己也不想老马失前蹄。为了以防万一，高勇宁愿损失些利益，也要确保万无一失。算上自己5个人都是15级的强者，职业分布也比较合理，分别是战士、刺客、弓箭手、剑士、法师，就差一个奶妈打 BOSS 都可以了。就算陆安有些门道，难道他还能以1打5不成？现在高勇唯一担心的便是陆安坚持不住，离开副本的时间会太晚。相比较晚上的野外，白天甚至可以说是安全许多，不少专门夜间活动的怪物都会出现。这些怪物不仅实力强大，更恶心人的是击杀后经验减半，并且还不会爆出东西。高勇倒是没有想过陆安能够通关狼窟副本，就算只是一个普通级的狼窟，也不是10级的新人能够挑战的。第20章罕见装备白狼之牙。副本内，正当莉莉丝品尝着烤肠的味道时，陆安突然身体忍不住一阵抽搐，脸上露出了舒爽的表情。终于升级了，11级了。虽然陆安跟莉莉丝都在吃东西，但是那20只怨魂可没闲着，一直不断的在击杀野狼。莉莉丝有些不舍地舔去嘴角的油渍，太好吃了，自己从来没有吃过这么美味的食物。
莉莉丝只恨自己吃得太快了。陆安笑着摸了摸莉莉丝的脸蛋，不用吃那么快，下次还有呢。幸好陆安还带了别的食物，随便解决了自己的饱腹问题后，陆安皱起眉头看向狼窟深处。刚刚陆安看了一眼自己的背包，发现野狼胆已经收集了200多颗，不过眼前的狼窟已经快到底了，不出意外的话，前方应该就是白狼王的位置了。陆安想了想，并没有去直接攻击白狼王，因为野外副本一旦击杀 BOSS 后便会很快传送离开，自己需要300只野狼胆，陆安并不打算再多跑一趟。副本进入是冷却时间的，像狼窟副本进入一次之后，需要间隔24小时才能再次进入。陆安看了一眼背包，发现里面已经有279颗狼胆和狼皮，还差21颗，要是等24小时后再来一趟，无疑会把自己的升级速度拉慢。陆安控制怨魂四处散开，寻找可能的漏网之鱼，只可惜最后也只找到了8只，最终还差13颗野狼胆。陆安无奈地叹了口气，看来一次副本里面野狼的量根本就没有300只，怪不得这个任务做的人少呢。没办法了，陆安转身走向狼王的位置，这里是狼窟的最深处，面前趴着假寐的应该就是 BOSS 白狼王了。这头狼王通体油光水滑的，看起来就十分强壮，身形已经接近一头牛那么大了，并且他的额头上还有一小撮白毛。白狼王 BOSS 等级13，力量400，敏捷400，精神400，体力400，技能狼王呼唤，血腥撕咬，嗜血强化，狼嚎，兽王震慑。不愧是地狱级的 BOSS 狼王，4维居然高达400点，这个属性都快接近1级的莉莉丝了。不过这个狼王呼唤倒是有点意思，狼王呼唤，以狼王之力召唤狼群，帮助自己作战。陆安眼前一亮，这不是正好吗？自己还在担心野狼胆不够，原来是在这里啊！察觉到有人靠近后，假寐的狼王迅速站起身来，警惕地盯着靠近的怨魂。莉莉丝原本想上去直接解决战斗，却被陆安喝止了。莉莉丝的属性太过恐怖，现在11级的她4维都已经高达5500，这要是上去，白狼王连小弟都叫不出来，估计就嗝屁了。陆安精准的只控制了一只怨魂接近白狼王，并且还下了死命令，不能全力攻击。这只怨魂虽然没有什么神智，但陆安在那一刻仿佛看见了他幽怨的眼神。怨魂迅速接近白狼王，轻轻的在白狼王身上嘬了一口，立刻便停止了攻击。即使这样，白狼王也感觉自己脑干都快被吸干了，狠狠的一口咬在了怨魂的身体上，疯狂的撕咬着。怨魂脸上痛苦的表情更加重了，有些绝望的看向陆安。陆安摇了摇头，不能再攻击了，要是再打2下，这白狼王被直接打死了，可怎么办？白狼王见怨魂没有继续攻击，还以为自己强大的实力威慑住了怨魂，更加开心的撕咬起来，压根没有释放技能的兴趣。怨魂发出了凄厉的哀嚎，陆安脸色一黑，好家伙，这是咬上瘾了，再攻击一次。怨魂如临大赦，再次对着白狼王轻轻一嘬，白狼王身上瞬间覆盖上了一层红光，血量降得太低，嗜血强化大幅度增强了属性。这次白狼王终于松口，转而看向陆安，冲着陆安发出了低沉的嚎叫声。他已经发现陆安才是真正的敌人。白狼王突然仰起头，发出了一声极具狼王风采的嚎叫。狼王呼唤，发动！白狼王的身后瞬间出现了一双双冒着绿光的眼睛。陆安期待的搓手，一个野狼胆，2个，3个。白狼王果然没有让陆安失望，竟然一连召唤了20只野狼小弟。发现陆安不仅没有被吓到，反而露出了兴奋之色。白狼王顿时怒了，身形敏捷的从原地跃起，红光一闪，速度更是加强了几分，向陆安扑来。陆安正要让莉莉丝攻击的时候，白狼王的目光中凶光一闪，一股独属于猛兽的威压将陆安震慑。狼王震慑，精神攻击。陆安呆呆地站在原地，白狼王瞬间将陆安扑倒，一口咬在陆安的脖子上，毫发无伤，连皮都没破，头顶更是一点伤害数值都没有冒起。白狼王微微一愣，无伤？还没等白狼王想清楚为什么，莉莉丝如同一道闪电般冲向白狼王，火焰皮鞭重重抽下，白狼王立刻皮开肉绽，发出了一声痛苦的哀鸣声，倒地身亡。瞪大的一双绿色狼眼一直死死地盯着陆安，死不瞑目。越级击杀白狼王 BOSS， 额外获得经验值加5000，通关地狱级副本狼窟，额外获得经验值加5000，获得材料白狼王胆 X1， 获得装备白狼之牙。金光扬起，借助副本通关的经验奖励，陆安终于升到了12级。陆安一边抽搐一边摸着脖子站了起来，好险啊，都把皮肤咬红了，还好没有破皮。不过陆安倒是看清了白狼王发动的技能，兽王震慑，凭借兽王的威势
震慑比自己等级低的所有生物，时间持续1秒。陆安咂巴着嘴，看来自己除了会有痛觉之外，这些负面技能也能影响到自己，这倒确实是一块短板，得想办法解决。不过眼下嘛，当然是丰收的时刻。陆安第一时间将白狼之牙取了出来。白狼之牙，品质罕见，精神恢复速度正 5%， 附加技能兽王震慑，装备绑定陆安。第21章化身死神，收割性命。陆安眼前一亮，这不就是刚刚控制着自己的技能吗？而且还是罕见品质的装备，这可是十分稀少的，如果不是绑定装备的拿出去售卖的话，卖个几万块应该都不成问题。不过已经绑定了自己，陆安便不犹豫，立刻取下了沉睡项链，将白狼之牙戴在了脖子上。这白狼之牙通体散发着紫色的光芒，看起来十分别致，有一种野性的美。而且陆安发现白狼之牙所附加的技能跟白狼王还有些不同，附加的技能效果是自己等级以下的人可以震慑1秒，超过自己等级的人震慑时间便会递减，每超过1秒，震慑效果便削弱 10%， 也就是说高于自己10级的人，这个技能便彻底无效了。不过也很不错了。陆安现在才注意到一旁低着头的莉莉丝，莉莉丝那绝美的脸庞上满是自责。陆安笑着说道：“跟你没关系，是我不让你攻击的。”虽然陆安这么说着，但莉莉丝自责之色却并没有减弱。陆安沉吟了片刻：“那回去多惩罚你几次。”莉莉丝立刻扬起了头，瞪大着火红的眼睛，对陆安说道：“主人一定要狠狠地惩罚莉莉丝。”是莉莉丝没有保护好主人。见陆安答应后，莉莉丝的嘴角这才扬起一丝得逞的笑容。陆安的眼前突然开始天旋地转起来。副本正在强制结束，很快陆安眼前便出现了狼窟的副本漩涡，自己已经回到了现实世界。天色已经很暗了，自己耽误了这么久吗？现在副本处的人已经走得差不多了。陆安突然也觉得十分的困乏，打了个哈欠，身后却突然传来了脚步声。陆安警惕地回头，莉莉丝已经挡在了陆安的面前。已经这么晚了，居然还有人在副本外守着，要说对方没有歹意，陆安1万个不信。高勇带着另外4个人正向着陆安走了过来。高勇原本都以为今天等不到陆安了，正准备离开，却没想到突然感受到了副本的波动。陆安居然真的这个时候出来了，真是上天都在帮我，看来今天就是我高勇发财的好日子。高勇5人已经隐隐呈现包围的趋势，将陆安围在了中间。陆安已经偷偷查看了几人的属性，顿时眉头一皱，才15级。陆安下意识地看向四周，难道还有其他人隐藏准备袭击自己？却不成想到高勇以为陆安是想要呼救。高勇露出一丝狰狞之色说道：“废物，别想了，这里可是野外，不像城镇，可没有执法者能来帮你。”陆安放下心来，看来他们还真以为5个人可以吃定自己了。陆安询问道：“哦，那你想要做什么？”陆安想要弄清楚为什么高勇会专门找人在副本外等待这么久来伏击自己。陆安并不认为高勇这种人为了口舌之争会有心机专门安排人来伏击自己。高勇自然不明白陆安想法，听陆安这么说，还以为陆安见情况不妙，想要服软。果然是不见棺材不落泪的废物。想想自己拿到陆安身上的极品道具后获得工会大佬的赏识，前途无量的场景，内心便忍不住一阵激动。高勇笑道：“不像早上那么狂了呀，不是嘴很硬吗？我可以给你个机会，交出你身上的好东西，然后再跪着给我磕3个响头，说高爷我错了，我就可以考虑放你走。”另外4人有些惊讶，这已经不是他们第一次干这种事情了，以往可从来没有放人走过。毕竟对方回到城镇里一举报，惹来官方人员注意，多少还是有些麻烦。不过当他们看见高勇眼中的戏谑之色，便反应了过来，这纯粹是在戏弄猎物罢了。陆安自然不会相信对方这些话，皱眉问道：“你是想要我身上的东西？自己身上有什么东西会吸引到高勇这种人？野狼仔跟幻狼敌？可是高勇应该是在自己进入副本前就已经有了这个打算，那个时候自己身上并没有太值钱的装备才对。”高勇有些不耐烦地说道：“就是能够让你快速升级的宝贝。”陆安终于明白了，原来是自己的升级速度引起了他们的注意。高勇以为自己有什么极品道具可以快速升级，这才起了杀人越货的心思。另外4人中一个贼眉鼠眼的剑士则是死死地盯着陆安身边的莉莉丝，口水都快要流下来了。勇哥，他的身边召唤的这个怪物还挺好看脸，我想要来一发，待会先别急着杀他，让这个废物跪在一旁看我玩，哈哈哈哈。陆安的眼光瞬间冰冷，看向这个不知死活的剑士。现在陆安既然已经知道了缘由，自然不会再装下去，冷冷地对莉莉丝说道：“把这些畜生杀了吧。”高勇几人甚至怀疑自己是不是听错了，自己占据了绝对优势，陆安还敢说出这种话，真是失心疯了。可下一刻，莉莉丝犹如一道红色闪电般射出，火焰皮鞭在所有人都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便径直抽在了那个剑士的喉咙。
莉莉丝没有丝毫留手，恐怖的巨力下，皮鞭直接抽碎了剑士的脖颈，头颅高高飞起，鲜血喷涌而出，落在莉莉丝的皮甲，血腥味更是瞬间弥漫至所有人的鼻腔中。其他几人顿时慌了神，这尼玛是10级的新手，哪怕是1转的强者，也没有这样恐怖的力量吧？高勇强行压下恐惧，大吼道：“跟他拼了！杀了他！他的召唤物也会消失。”原本想要逃跑的几人仿佛找到了主心骨一般，弓箭手迅速瞄准陆安的位置。高勇更是提着匕首，激发技能急速，猛然加速，想要冲过来进行斩首。陆安并没有任何慌张的表情，在嘴角扯出一丝嘲笑，仿佛是在嘲笑高勇的不自量力。高勇突然发现陆安胸前的一颗类似狼牙的东西发出了耀眼的紫色光芒。高勇不可置信地瞪大了眼睛，这是白狼之牙，只有地狱级狼窟副本才有可能产出的装备。眼前的这个少年刚刚进入的居然是地狱级的狼窟，并且还在这么短的时间内通关了。高勇下意识地扔出了鉴定术，返回的结果更是让高勇如坠深渊。12级了。下一刻，陆安的身形突然变得模糊，恍惚间，高勇几人仿佛都看见了一只威风凛凛的白狼王正在冲着他们发出令人恐惧的咆哮。白狼之牙附带技能兽王震慑，除了已经死亡的剑士之外，剩下4人都陷入了震慑状态，呆呆地站在原地任人宰割。他们的等级高于陆安3级，兽王震慑只能维持半秒的时间，不过已经足够了。弓箭手已经蓄势待发的爆裂剑再也没有发出的机会。莉莉丝此刻仿佛化身死神一般，迅速收割着他们的性命。第22章，突如其来的双份快乐。当兽王震慑状态解除的时候，高勇只看见了一地狼藉。在莉莉丝的攻击下，其他4个人连一具全尸都没剩下。高勇眼里流露出了深深的恐惧，竟然被下人直接大小便失禁，一地的黄白之物。陆安有些嫌弃地捂住口鼻，莉莉丝的皮鞭高高举起，高勇扑通一下跪在陆安面前，求饶道：“我错了，我不该起贪心的，你不能杀我，我是安格公会的人，杀了我的话，会长他们一定不会放过你的。”高勇撒谎了，在安格公会中，他不过是一个默默无名的成员罢了，就算他真的突然消失了，都不会有任何人会在意。但现在他只想活下来，现在就算说陆安是他爹，他都愿意，更别说撒谎了。陆安冷冷地说道：“放心，你们死了之后，连尸体都不会留下，没有人会发现这件事情。这不还得多亏你选择了这样一个无人的时候，他们只会以为你们进入副本就再也没有出来罢了。”高勇惊慌地说道：“不，我可以帮。”高勇的话语还没说完，便已经看见了一条火焰皮鞭在自己眼前越变越大，直到自己失去意识。陆安看向莉莉丝，莉莉丝的脸上沾染了一滴血迹，眼里更是充满了暴虐之色。这是他作为深渊魔物的本性，在不断杀人的刺激下，这残暴的一面立刻暴露在陆安面前。但不得不承认，陆安很喜欢。陆安伸出手轻轻擦拭掉莉莉丝脸庞的血迹，莉莉丝的目光立刻变得柔和，身上的血迹随着火焰燃烧迅速消失。陆安吩咐道：“把他们身上的装备物品全部扒了，尸体全部烧成灰，还有地上的血液用土掩埋了。”莉莉丝立刻忙活起来。陆安向前走了几步，深呼吸着新鲜空气，强行按耐下喉咙处的翻涌感。毕竟是第一次杀人，难免生理上还会有些反应。直到莉莉丝将所有痕迹全部掩盖，陆安还亲自检查了一遍。不得不承认，莉莉丝简直是毁尸灭迹的好手，根本没有人能够发现这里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确定没有人能够发现这里死了几个人之后，才将莉莉丝收入体内，由怨魂进行探路，回到城镇中。陆安回去第一时间便去协会将任务上交完成，领取奖励。同时，陆安作为发起人发布了一条任务：收集安哥公会的所有信息，奖金5000块。赏金猎人协会中有很多重任务，他们并不限制任务的形式，不过一般收集信息的任务奖励都会少很多。像收集安哥公会这种不需要付出生命危险的任务，能有5000块钱的奖金已经算很不错了。陆安虽然不认为有人能够通过高勇的死找到自己身上，但是既然跟这个公会有了摩擦，陆安自然想要摸清楚对方的具体情况，以防万一。处理完这些事情后，陆安这才前往交易所。今天自己的收获可不小，除了在副本中爆出的物品，还有从高勇他们身上扒下来的东西。虽然都是些破铜烂铁，但好歹也能换2个钱。按在水晶上，陆安立刻将从高勇他们身上的东西全部出售，结果一共才只有5000块钱。而陆安自己刷副本爆出来的杂七杂八的材料，反而售卖出了2万块钱的高价。至于最令陆安期待的，自然就是野狼仔跟幻狼笛。这2个东西要是平常的时间，或许价值也就一般，但是现在正好是新手冲刺的时机，这2样东西足以打造一个很强大的新手召唤师，有不少人都愿意花费高价格去购买。
原本价值5万块的精英野狼在陆安上架了10万，没隔几分钟就被秒掉了。还有那幻狼敌上架了10万，也是迅速被秒掉。陆安的钱包余额瞬间暴涨，加上之前的收益，直接增加到27万之多。陆安并没有第一时间去购买通用技能卷轴，今天发生的事情也算是给陆安敲了个警钟，自己的信息还是有必要做一些防护。陆安搜索了一下隐匿之石，这是一种由高级炼金师炼制的道具，可以用来隐藏自己的职业等级信息，不过价格极其昂贵就是了。隐匿之石，小高级炼金师的杰作，佩戴后对不超过自身等级20级的生物隐藏等级、职业等信息，可以隐藏装备颜色，上限等级40级。这是最低级的隐匿之石，价格都需要5万块。陆安没有一丝犹豫，立刻选择购买并佩戴。瞬间，陆安身上的装备立刻变得灰扑扑的，仿佛都是普通级的装备。至于其他人想通过鉴定术查看陆安的信息，只有2种可能，要么等级超过陆安20级以上，要么对方的等级在40级以上。40级已经是2转的门槛了，在这个小城市里面已经算是顶尖人物，陆安倒是并不担心对方会注意到自己。随后，陆安才搜索了自己一直期待的通用技能卷轴，直到陆安拍下，切切实实的将这个卷轴拿在手里，这才反应过来自己居然真的用2天的时间赚到了20多万。陆安将卷轴放入背包，准备回到家里再学习。不过陆安才刚刚回到自家小区楼下，便接到了一通陌生电话。您好，秒达快递，您有一个包裹到了，还请下来当面签收。陆安皱起眉头，秒达快递是这个最安全的快递公司，号称永不丢件，并且不论你在哪里都1天内送到。优质服务的背后对应的自然是高额的价格，哪怕是最便宜的一单也要5000块钱的服务费。陆安这还是第一次收到这家快递的包裹，正好回到楼下看见了秒达的工作人员。经过一番身份确认后，对方恭敬地说道：您好先生，这是您的包裹，还请您当面验收。秒达的工作人员将一个封得严严实实的包裹递给了陆安，随后拿出专业的仪器在包裹上一扫，包裹上的一层封印也随即解开。陆安将包裹撕开一扫，看清里面是什么东西后，陆安的瞳孔猛然一缩，迅速签完字后，陆安拿着东西回到了家中，这才将包裹里的物品之一取出，拿在左手上。通用技能卷轴1到20级，可随机学会一个本职业20级以内的技能。陆安右手上拿着自己刚购买的通用技能卷轴，好家伙，前天自己还在愁学习新技能太贵了，现在就直接2个卷轴同时在手。陆安顿时觉得自己左右手沉甸甸的，这一下就是40万的钱啊！不过谁会突然给自己寄这个东西呢？陆安心里隐隐有了猜测，能够对自己这么好的人并不多，甚至可以说普天之下应该只有一个人。包裹中还有另一个物品，那是一封信，拆开后便看见了几行十分大方的字体。陆安露出了会心的笑容，果然是老姐的字迹。看来老姐去了华夏学府后发展的还不错呀，连通用技能卷轴都能寄回来送人了。好啊，翅膀长硬了是不是？居然还不告诉我转职成了恶魔术士，要不是从别人口中知道，你打算什么时候才告诉我？我现在还在秘境中无法出来，托人带出来的东西，人定胜天，不要被别人影响。这个技能卷轴你赶紧学了，不要被别人拉下太多，趁着高考冲一波。我在华夏学府等你，要是没考上的话，等我回来你就死定了。第23章新技能灵魂震爆，要是没考上的话，等我回来你就死定了。看着这封信最后一行字，陆安下意识打了个冷战。这个老姐什么都好，就是从小就对自己要求十分苛刻，不仅会逼迫自己努力锻炼，甚至还会练习搏击之术。尤其是她比自己早1年转职，更是利用她学的技能来逼迫自己锻炼战斗，当然都是在自身可以承受的范围内。陆安刚穿越来的时候差点没被折腾死，陆安当然知道老姐是为自己好，毕竟这个世界多一分实力就多一分保障。不过陆安有时候也会纳闷老姐为什么这么拼。将这些想法抛开，陆安打开了其中一个卷轴，上面布满了玄奥的图案。陆安将手放在卷轴上，聚精会神，眼前的卷轴突然迅速燃烧了起来，很快变成了一堆飞灰。获得技能 X 灵魂震爆，灵魂震爆1级，凝聚深渊之力，对敌方生物进行灵魂攻击，造成精神 X 5点伤害，有一定几率打断施法性技能，冷却时间10分钟。现在陆安的精神点数已经达到了300点，也就是说可以造成1500点伤害。看着下面的可升级按钮，陆安毫不犹豫地摁下，技能属性顿时出现了翻天覆地的变化。灵魂震爆满级，凝聚深渊之力，对敌方生物进行灵魂攻击，造成精神 X 50点伤害，冷却时间5分钟。附加效果：无视等级状态，强制眩晕1秒，伤害瞬间增长了10倍，变成了15000点伤害。
并且最为关键的是，除了伤害大幅度提升之外，还额外增加了强制眩晕1秒的效果。这是什么概念？哪怕现在陆安要去杀一个满级的强者，也依旧可以凭借这个技能强制控制对方1秒。神技啊！陆安强行摁下内心的兴奋，将手放在第2份卷轴，这张卷轴也迅速燃烧了起来。获得技能 X 深渊献祭。深渊献祭1级，将召唤出来的深渊魔物进行献祭，献祭后的魔物死亡产生死亡波纹，对附近1米的地方单位造成魔物血量1/10的伤害。冷却时间20分钟。技能一键升级。深渊献祭满级，将召唤出来的深渊魔物进行献祭，献祭后的魔物死亡产生死亡波纹，对附近50米的敌方单位造成魔物血量1倍的伤害。冷却时间10分钟。陆安眼前一亮，这是一个高强度的群伤技能啊！虽然代价需要损失一个召唤的深渊魔物，但相比起高额的收益，这完全是可以接受的。当然，莉莉丝自己自然是不可能献祭的，不过自己还有着大量的怨魂。怨魂的属性除了攻击力为0之外，其他属性都远远高出同等级的怪物。现在陆安12级，怨魂的体力就已经达到了960点，哪怕是专门堆血量的防御职业，基本上也需要1转后才有可能达到这个属性。也就是说，现阶段自己献祭一只怨魂的话，20级以下的敌方单位必死。陆安强行摁下了晚上去野外找个怪物是试手的想法，将莉莉丝释放了出来。今天的惩罚还一直没有实施呢，莉莉丝早就已经迫不及待了。第2天一早，天才灰蒙蒙亮，陆安便立刻出发。先去了一趟协会，陆安已经有不少人给出了安哥工会的信息。会长李狂43级嗜血狂战，副会长李穗35级大剑士。两兄弟组建的工会收容了大量的社会残渣败类，更是经常在野外霸凌散人，极其护短，惹了他们就像被一条猎狗盯上了，会一直想办法咬你一口。目前在城镇外花了大价钱申请了一块区域作为工会驻地，风头正盛，已经多次有人举报，但因野外发生的事情没有证据，所以每次都得以逃脱。陆安皱起眉头，这安哥工会还真不是什么好东西，幸好自己昨天把所有痕迹抹去了。将这些信息铭记于心后，陆安选择了信息提供最完整的人发放了奖励，这才离开去了野外。不过这次陆安换了个方向，没有再继续往西边走，那里的树精已经被自己刷了一遍，现在等级跟自己相同，少了越级击杀的经验奖励，升级实在是太慢了。陆安决定直接去另一个副本烈焰森林，那里面的怪物都是至少18级生物，并且数量又多，正好适合陆安升级的需要。莉莉丝飞到陆安的身后，将火焰皮鞭别在纤细的腰肢上，双手替陆安按摩着肩膀，力道不轻不重，正好合适。顿时感觉昨晚的劳累被一扫而空。不过在野外没走上几步，陆安的眼前便出现了一只哥布林战士。哥布林战士等级11，力量150，敏捷100，精神30，体力150，技能未知。正好陆安就打算让他来试试自己的新技能。哥布林战士也发现了陆安的身影，迅速向陆安冲了过来。陆安刻意控制了莉莉丝跟怨魂们不要行动，哥布林战士成功接近了陆安，他的手里拿着一把巨大的战斧。在靠近到一定距离后，哥布林战士突然双手握住战斧向身后扬起，这是哥布林的招牌技能战斧投掷，一旦被投掷出的战斧击中，少说也是半残。就是现在，陆安双眼死死地盯着哥布林战士，嘴唇微张，吐出了4个字：灵魂震爆。一道强大的精神冲击波瞬间袭击了哥布林战士的大脑。哥布林战士原本紧握的战斧突然松开了手，双手捂住了头颅，倒在地上，战斧无力地落在地上，他的身形弯成了一个半圆，发出一声痛苦的嘶吼，头顶上冒出了一个夸张的数字-15000。哥布林战士族，击杀哥布林战士获得经验值+666，获得装备哥布林战斧 X1。陆安满意的点了点头，这个技能自己十分满意。至于战斧，陆安看了一眼，发现是一把普通品质的武器，便直接无视了。这种垃圾装备回去随便甩给交易所就行。现在陆安对这些普通装备内心毫无波澜，也只有罕见级以上的装备才能吸引陆安的注意力。不过现在没有大量的怪物群，陆安暂时搁置了测试深渊献祭的想法。随后陆安继续前行，想要找到一处类似昨天的树精那种怪物，一定得量多并且等级高于自己，这样陆安的升级效率才能有保障。抱着这样的想法，陆安晃荡了1个小时。或许是之前太过顺利，这次陆安只看见了一些零零散散的怪物，根本不适合自己当前升级的情况。正当陆安失望的时候，突然发现前方的一处草地中站着6个人。这6人一看就不像是高勇那种混得极差的材料猎人，
身上的装备有好几件都隐隐散发着蓝色的光芒，尤其是其中被保护起来的一个女生，手持一把燃烧着火焰的长剑，一看就十分非凡。在野外，大家并没有那么和善，一般除非相互之间认识的人，否则都不会主动接近对方，以免产生误会。所以陆安并不打算跟他们打交道，打算绕过他们。第24章随机秘境，7人成团。夏荷看着自己身后即将崩溃的蓝色漩涡，脸上有着明显的不甘心。昨天的树精不知道被谁全部杀光之后，导致自己的升级速度下降了许多，到现在自己都还在8级。这样下去的话，自己根本无法像自己的偶像那样在高考的时候达到13级啊！而就在这个时候，他们竟然遇见了这个传说中的随机秘境。随机秘境可不像那种固定的副本，虽然感觉相同，但是副本被人多次开采，得到的东西都大同小异。而这种随机秘境则不同，甚至曾经有人说，在一处随机秘境中爆出了隐藏职业转职书，直接原地起飞。总之，秘境中有什么出产都不奇怪，有人一步登天，也有人只是收获经验。随机秘境，除非你自己去刷一遍，否则你永远会好奇可能得到什么，但至少都能获得不少的经验。有这个秘境的帮助，自己想要成为状元，岂不是手到擒来？可偏偏这个秘境需要7个人一起进入，而他们只有6个人。更要命的是，秘境已经快要消散，只剩下不到20分钟的时间，哪怕是公会里速度最快的刘浩，也没办法做到在20分钟内赶到这里。夏荷有些失望地握紧了手中的长剑，这种感觉就像是买了一堆彩票，然后不让你看中奖号码一样。夏天虎正准备带着夏荷等人离开，这副本看得见摸不着，还待在这里不是让人难受吗？却突然警惕地停下脚步，将身后的重剑取了下来。看着前方密集的野草，夏天虎大声喝道：“是谁？”其他人将秘境入口挡在身后，取出武器以应对可能出现的危险，却没想到从一旁的草丛中钻出了一个模样稚嫩的少年。夏荷眼前一亮，立刻拉了一下夏天虎的衣服，又用眼神示意被遮挡的蓝色漩涡。夏天虎明白夏荷的意思，却摇了摇头。这个少年看起来年龄不过18、19岁，并且身边还盘旋着大量模样怪异的怨魂，令人有些摸不准他什么情况。如果说他是专门来刷材料的话，可是看打扮感觉又不像。但除了赏金猎人那些不要命的人，还有谁敢一个人出现在野外呢？夏天虎想要先搞清楚陆安的情况再说，便上前一步说道：“这位小兄弟，你……”陆安也是没想到他们这么警惕，本来都距离很远了，居然还能发现自己。没等对话说完，陆安便耸肩说道：“我路过，不用管我，你们继续。”陆安说完后，便继续向着烈焰森林走去。见陆安竟然真的就这么走了，夏天虎他们面面相觑，难道真的只是路过？见陆安的身影逐渐消失，夏虎顿时放下心来，看来对方真的只是路过。转瞬间，他便想起身后秘境的事情，但是陆安毕竟一个人在野外，并且还看不见他的属性，难免有些担心。夏荷说道：“我们可是雄狮公会哎，没必要这么害怕吧？而且看起来他的年龄好像也并不大的样子。”夏天虎看了一眼充满期待之色的众人，咬牙道：“这样，我去问问，要是他的等级在20级以下，可以邀请。”夏天虎十分谨慎，毕竟自己的首要职责是保护夏荷升级。如果陆安的等级超出了他们的掌控，夏天虎宁愿选择放弃，都不会邀请陆安一同组队。见其他人没有意见，夏天虎便向陆安冲了过去，以他的等级接近陆安速度自然是十分恐怖的，迅速便追上陆安。陆安自然知道有生物在接近，下意识的让莉莉丝准备攻击，结果发现是刚刚见过面的人。莉莉丝的鞭子都已经挥动了起来，陆安赶紧制止，否则面前这个男人就算已经一转了，也一定扛不住莉莉丝的一发平 A。夏天虎都不知道自己刚刚在阎罗殿前溜达了一圈。陆安看着这个刚刚见过面的男人，皱起眉头，警惕地询问道：“你想干什么？”夏天虎站在10米开外的位置，伸出空荡荡的双手，示意自己并没有携带武器后说道：“我们没有恶意。是这样的，我们想下一个随机秘境，7缺1，不知道你有没有兴趣？”陆安心中一动，随机秘境，他自然也是听说过这种东西的，心里顿时已经来了兴趣。夏天虎继续说道：“你如果有兴趣的话，方便公开一下你的信息吗？”“你的信息我查看不了。”“这是我的信息。”夏天虎刚刚就已经释放了鉴定术，却显示信息未知。为了展现诚意，夏天虎主动公开了他的信息。他的头顶瞬间出现了一串资料：姓名夏天虎，职业战士，等级23级。陆安立刻便明白了对方的用意，没有犹豫打开了自己的资料。夏天虎瞪大了眼睛：“12级，恶魔术士，没问题。这倒确实是没有危险了，不过这会不会有些太弱了一点啊？”夏天虎接着说道：“那你跟我过来吧，咱们再具体聊聊后面的事情。”陆安确实很好奇，这个随机秘境中会爆出什么东西。
毕竟自己有着100%爆率加成，只要这个秘境中有好东西，那自己一定可以爆出来。陆安跟着夏天虎回到了刚刚他们所在的地方，夏天虎到他们身边说了几句话，夏河一行人顿时也露出了同款惊讶表情。陆安倒是早已经习惯了被人这样注视，不以为然。夏天虎走上前来，对陆安伸出手，笑着说道：“你好，再自我介绍一下，我是雄狮公会的夏天虎。”陆安微微一愣，但还是伸出手握了握，有些疑惑地说道：“雄狮公会是目前在江安市排名第1的那个公会？”夏天虎眼里闪过一丝自豪之色，但还是故作谦虚地说道：“是这个公会没错，不过第1的名号确实就不敢当了。”陆安不由得多看了夏天虎2眼，发现夏天虎手中的重剑隐约散发着紫色的光芒。罕见装备，第1公会果然财大气粗。第25章，凑个人数，1万块奖金。陆安听说过雄狮公会，据说他们会长都已经58级，快3转了，并且为人十分仗义，对手下的兄弟也很好，整个公会的口碑也还算不错。随后夏天虎对陆安说道：“小兄弟，我就直白一点说了，我们今天本来是带下河来升级的，意外遇见了这个随机秘境，奈何偏偏要7个人，而且秘境已经在崩溃边缘，临时找人过来也来不及。”陆安恍然大悟，怪不得自己刚刚还在想，他们既然是大公会，不至于找不到1、2个人才对。夏天虎边说边注意着陆安的表情，这不刚好就碰见你了，就是缘分吧。你看这样，你进来，我们队伍凑个人数，我们单独给你5000块钱作为辛苦费，并且我承诺在秘境里面你不会受到伤害。我们队伍里面有守护骑士，可以吸引仇恨，怪物不会攻击你，你看怎么样？其实讲道理，夏天虎开出的条件并不低，仅仅是凑一个人头就给5000块，并且还有守护骑士这种职业作为保障。要知道，对于一个普通人来说，1年可能也就挣4、5万块钱，只不过这个钱的金额对陆安来说就没有太大的吸引力，至少远远没有秘境中可能出现的宝物有吸引力。陆安果断摇头拒绝：“你不同意？”夏天虎皱起眉头，不知道陆安葫芦里面卖的什么药，他试探性的说道：“那给你1万块怎么样？”陆安摇了摇头：“你误会了，我可以组队进入这个秘境不要钱，但是我希望按照正常合作下本来算。”夏天虎面色有些古怪：“你的意思是按照伤害乃量统计比例来算，多劳多得？”陆安点点头：“你确定你的等级只有12级？而且你的职业……”夏天虎有些欲言又止。恶魔术士的传说大家都知道，所以有这种担忧自然十分正常。陆安平淡的说道：“这个你就不用管了，反正我就这个要求。”夏天虎跟其他几人商量了几句后，这才说道：“可以，我答应你。”陆安的这个要求对于夏天虎来说根本不是问题，不管陆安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反正他的等级摆在那里，根本不可能动手脚。见达成一致后，其他人也将信息共享给陆安。夏天虎23级战士，苗苗22级刺客，江平21级牧师，何安涛21级守护骑士，何不平20级火系法师，夏河8级红莲剑士。陆安多看了2眼夏河，居然是一个隐藏职业，怪不得5拖1专门带他升级。不过有这么多强力打手，居然现在才8级，有点慢了，或许也是跟自己一样没有找到合适的怪物群吧。夏天虎扛起重剑，大声说道：“好了，准备出发。”陆安这才看见被他们隐藏起来的秘境漩涡，那忽明忽暗的蓝光确实证明这处秘境已经快要消散了。接受了夏天虎的组队邀请后，7个人同时触碰蓝色漩涡，眼前光芒一闪，陆安等人瞬间消失在原地，而原本蓝色的漩涡变成了灰色，无法再有其他人进入。陆安几人出现在一片沼泽中，整个空间中都仿佛笼罩着一层黑纱，稍远地方的景物都十分模糊，更是看不见怪物，只有少许地方有稍微干涸点的泥土，其他地方遍布泥泞，四周全是已经枯死的树木，远远看去，这片沼泽中仿佛已经不存在任何活物一般，也看不到沼泽的边缘尽头。这种脚下沾连的感觉令陆安十分不喜。几人面前弹出了秘境信息：随机秘境黑暗沼泽，限制人数至少7人，建议等级20级。介绍：这里原本是一处世外桃源，有用肥沃的土地与壮硕的牛羊，美酒与美食令人爱不释手。直到有一天他来了，世外桃源不复存在，这里彻底沦落为黑暗怪物的天堂。通关条件：击杀 BOSS。 PS 开始挑战后无法中途结束。夏天虎看向众人：你们都看见了，这个秘境一旦开始便无法退出，现在是最后的机会，你们的意见是？20级的秘境或许有些危险，不过应该也能应付吧。队长你都23级了，我也觉得没事，而且等级高了正好用来带下和升级，现在退出的话
这个秘境应该就直接崩了吧？这个奖励不摸开看一下，我这1个月都睡不着。夏荷更是十分兴奋，冲冲冲！开奖开奖！夏天虎想了想，确实也是，自己都已经23级了，还有新买的好装备，眼前一个区区20级的秘境怕什么？好，那我就选择开始挑战了。大家做好准备，安涛记得守护好他们2人。守护骑士穿着一身厚厚的铠甲，点了点头，抬手2个犹如盾牌的印记便落在陆安和夏荷身上。夏荷对陆安轻声解释道：“这是守护印记，接下来的半个小时内，想要攻击我们的怪物仇恨都会转移到他身上。”守护骑士是一个高级职业，虽然不是隐藏，但是却也是各大公会抢着要的人才。众人从沼泽中缓缓向前方推进。现在既然已经组队了，陆安便将莉莉丝从体内释放了出来，顿时引起了所有人的注意。哇，好美啊，太诱惑了吧，真的很性感。队伍中那个火焰法师何不平更是眼睛都看直了，险些一脚直接踩入泥潭之中，还是被夏天虎拉了起来。陆安作为莉莉丝的主人，对莉莉丝的魅力已经有了很强的适应力，可他们这些人都是第一次见到魅魔这种生物，顿时被吸引住了。夏荷惊讶地询问道：“它是你的召唤兽吗？鉴定术只能看见种类是魅魔呢，你隐藏了它的属性吗？”夏天虎立刻说道：“嗨嗨，不能随意去窥探别人的隐私。”夏荷有些不好意思地吐了吐舌头。陆安倒是没介意夏荷释放鉴定术的行为，这个世界的召唤兽是可以隐藏属性的，只要主人不公开信息，没有人能够查看到召唤兽的资料。现在没有怪物出现，夏荷难得见到一个同龄人，就像打开了话匣子一般说道：“你是去年转职的吗？你当赏金猎人1个月能挣多少钱啊？要不来我们雄狮公会吧，我们福利待遇好，有5险1金呢。”还没等陆安回答，夏天虎突然警惕地握紧手中的重剑，对着众人说道：“小心，怪物来了！”第26章，火系法师何不平。夏荷瞬间将刚刚自己的问题抛之脑后，兴奋地四处张望着怪物在哪里。很快，4个衣衫褴褛、身上隐约有着黑暗气息飘荡的人形怪物出现在众人眼前。陆安扔出鉴定术，怪物的资料立刻出现在眼前。黑暗腐尸，等级20级，力量450，敏捷450，精神450，体力450，技能腐毒侵蚀，黑暗强化，属性只比自己刷过的地狱级白狼王强一点点。这5只黑暗腐尸发现众人后立刻冲了上来。夏天虎大声喝道：“小心腐毒，不要被他们抓伤！”夏天虎自己则是早已经做好了迎击的准备，重剑在空中划出了一道圆弧，直接劈在一头腐尸身上，其身体上的血肉都被劈掉了大半，但对方却像根本感觉到一半，身上黑暗气息环绕，速度更快了几分，扑向夏天虎。夏天虎发动技能迎头痛击，重剑从腐尸头颅劈下，直接将这只腐尸劈成2半，这才有经验值到账。另外3只也分别被其他几人解决。陆安也懒得跟他们抢，这还只是开始。莉莉丝飞至陆安的身边，拉低了声音说道：“主人，这里的气息很奇怪，我闻到了那群躲在黑暗里老鼠的味道。黑暗里的老鼠，这个秘境不就是叫做黑暗沼泽吗？我以为你们在深渊里面也是属于黑暗的一部分。”陆安有些不解地询问道。莉莉丝解释道：“不是的，我们出生就是深渊生物，血统里流的就是恶魔的血，而那些黑暗里的生物不一样，只要你愿意被黑暗控制，就会成为他们的一员，都是一群令人恶心的家伙。”陆安摸着自己的下巴，这倒是一个新的信息，陆安在学校的时候从来没有看见过相关的记载，当然也有可能是因为还在高中，所以有些信息并没有对所有人开放。突然陆安注意到夏荷震惊的眼神，夏荷结结巴巴地说道：“他会说话，而且他叫你主人。”夏荷说完后下意识地后退了一步，看向陆安的眼神也充满了警惕，就差把变态2个字写在脸上了。陆安无奈摊手，本来还想辩解，但是想想自己这几天晚上做的事儿，好像也是事实。沼泽深处再度传来了轻微的嘶吼声音，又有零零散散的几只腐尸跑了过来。陆安并没有直接出手，而是观察着夏天虎他们的作战方式，发现跟陆安前世玩过的网游差不多，也是肉盾战士顶在前面，刺客在一旁找准机会输出，法师后排清场，至于牧师便会给所有人施加状态，好治疗大家，让众人迅速恢复体力。接连4个小火球从何不平手中的魔杖射出，完美的将最后4只腐尸补刀击杀。何不平潇洒地将魔杖背在身后，对莉莉丝挑了挑眉毛。陆安这才反应过来，这家伙居然是被莉莉丝给吸引了。只可惜莉莉丝的目光并没有注意何不平，而是一直注意着陆安，仿佛满眼都只有陆安存在，再也容不下其他人一样。何不平露出一抹失望之色，
自从发现莉莉丝拥有自己的神智后，何不平便一直想要引起莉莉丝的注意，不过就从来没有成功过。又过去了半个小时后，几人越发深入，沼泽内的怪物一直是腐蚀没有变化过。渐渐的，几人也多少有些放松。前方声音再度响起，陆安很快就判断了出来，这个声音应该差不多有20多头腐尸正在迅速向着众人接近。陆安正准备让莉莉丝与怨魂出手清场的时候，何不平上前一步说道：“让我来。”其他人露出了会心的笑容，这家伙又要上去耍帅了。毕竟是相处了这么久的队友，何不平在想些什么他们也都知道。何不平倒没有什么坏心思，只是男人嘛，总是想要展现出自己优秀的一面，引起漂亮女人的注意。何不平等着这些腐尸接近，却没有做出任何反应，直到腐尸接近到1米以内的距离，何不平的一声轻喝，烈焰抗拒，一个火圈以何不平为中心瞬间扩散开来。火圈凭空出现，瞬间令沼泽中的温度都提升了少许。这个技能距离越近，伤害也就越高。在火圈的碾压下，距离何不平最近的2只腐尸直接死亡。至于远距离的几只伤害有所降低，但也依旧被火焰弹飞。何不平上前走了几步，潇洒地补出火球，精准点杀。随着最后一只腐尸轰然倒下，何不平脸上扬起得意的神采，挑眉对众人说道：“怎么样？这可是我前天花了29999块新学会的技能，还不错吧？”何不平说完后，依旧偷偷在看莉莉丝，却发现依旧没有任何反应。陆安在心中暗笑，原来当时自己挂上去被秒拍的技能卷轴是被他买了。在众人虚假的赞叹声中，何不平接着说道：“队长，你快看，伤害统计里面，我现在已经占据了90%的输出哦，把你都已经超过了。”夏天虎将重剑朝他扬了扬：“你小子，一天还想着跟我这个中年人比试吧？”其他人也都会心一笑，看得出来他们这群人应该经常一起合作，相互之间的感情也都很好。夏天虎扭头对陆安说道：“抱歉啊，他就这样喜欢出风头，没有别的意思，你别介意。到时候结束了那1万块，我们会正常给你的。”陆安笑了笑，自己倒没有那么小气。不过陆安突然发现了在何不平身旁的沼泽中有气泡冒出，夏天虎敏锐的战斗本能第一时间回过头，也注意到了沼泽中的异常，脸上闪过一丝紧张之色，对何不平大声喊道：“小心脚下！”正沉浸在自己帅气英姿的何不平愣了一下，没反应过来夏天虎在说什么。下一刻，一只已经腐烂的手从沼泽中直接抓住了何不平的腿，何不平只来得及大喊一声：“啊！这是什么鬼东西？队长，救！”话都还没有说完，那只手上传来了恐怖的巨力，硬生生的将何不平拽倒，并且向沼泽深处拖去。第27章，我真的只有12级啊！趁着这个时间，陆安已经得到了相应的怪物信息：沼泽泥种，等级20级，力量500，敏捷450，精神50，体力200，技能泥沼前行，腐毒侵蚀。陆安皱起了眉头，看来这种怪物一直躲在沼泽中，尾随跟着陆安等人，一直在寻找合适的时机进行攻击。但是之前几人都一直在一起，就算进行偷袭也很难取得成果，直到现在才终于抓到好机会，立刻暴起攻击。夏天虎几人也急了，这只怪物的敏捷很高，并且在泥潭中几人的速度受到了极大的限制，像这种情况应该是由远程输出进行攻击才对，可现在被抓走的就是远程输出。苗苗眼神冰冷，黑光一闪，技能弹射之刃发动，匕首直直的射出，插在了这只沼泽泥种上，接着又向其他方向的沼泽中弹射了几次。虽然不小的伤害，但是却并没有阻拦这只怪物的行动。苗苗见状咬牙切齿，眼里更是包含着晶莹。操！夏天虎无奈地骂道，他的职业本来就不擅长远程，现在更是鞭长莫及。那只怪物拖着何不平，速度丝毫不减，迅速离开。何不平惊恐的脸在众人面前逐渐缩小，原本呈现暗黄色浑浊的沼泽上面，现在多出了一抹鲜艳的红色，并且何不平的身边还多出了其他几只沼泽泥种。何不平凄厉的惨叫声在几人耳边回荡，夏荷的脸色苍白无比。刚刚还威风凛凛的何不平，现在就被人像拎小鸡似的抓走，连反抗之力都没有。其实这跟何不平自己不够谨慎有关，在不清楚这处秘境中怪物的具体情况下，为了耍帅脱离了大队伍，并且将前期火系法师唯一防身的技能烈焰抗拒用作击杀怪物的手段，这才导致了惨剧的发生。眼见着何不平就快消失在众人的视野中，夏天虎却发现陆安往前走了一步。夏天虎强忍着悲痛，伸出手拉住陆安：“别过去，四周可能还有隐藏的怪物。刚刚淼淼的弹射之刃证明了这处泥潭里面还有隐藏的沼泽泥种，我们不能脱离。现在我们已经少了远程输出，一旦被抓走的话，
夏天虎的话没有说完，但是大家都知道他的意思，一旦被抓走，可以说是必死无疑。这一点也同样适用于被抓住的何不平。夏天虎深吸了一口气说道：“这次是我判断失误了，这个秘境会很危险，你们必须时刻小心。至于不平的事情，回去之后我会跟会长请罪的。”陆安却一把甩开了夏天虎抓住的手，平静地说道：“瞬闪。”话音落下，陆安身边飞舞的莉莉丝瞬间消失。淼淼瞪大了眼睛，瞬闪，这可是刺客一转之后才能学习的神技，自己到现在都没有掌握这个技能，为什么这个弱小的家伙的召唤兽都能使用？陆安继续说道：“灵魂鞭挞。”被沼泽泥种抓走的何不平，因为一直在沼泽中拖行，满脸都是泥泞，胳膊上跟腿上更是被6只沼泽泥种死死咬住。剧痛加上中毒，何不平感觉自己眼前一阵模糊，却突然看见了一个绝美的脸庞，性感又妩媚，挥动着一条巨大的泛着蓝色火焰长鞭，皮鞭重重挥出，在蓝色火焰的映照下，他的脸庞更加诱人。皮鞭所到之处，所有怪物全部化为了飞灰，大量的水蒸气升腾而起。何不平清楚地感受到自己身下的沼泽瞬间变成了实体的泥块，不过很快又被其他地方渗过来的液体浸湿。何不平震惊地瞪大了眼睛，这一切都超出了他的认知，自己都束手无策的怪物居然被这个绝美的女神解决了。可是他的主人不是才12级吗？不过震惊之后，很快何不平就反应了过来，自己不用死了，原本必死的局面解决了。巨大的惊喜涌入何不平的心头，再加上中毒的原因，何不平竟然脑袋一歪晕了过去。不过在彻底丧失意识之前，何不平下意识地喃喃道：“女神，越级击杀20级沼泽泥种，获得经验加2000，获得药剂腐毒药剂 X1。”陆安瘪了瘪嘴，这些怪物虽然等级很高，但是因为这次是组队进入，所以获得的经验值也太少了。至于那腐毒药剂，应该就是秘境奖励，用来对抗这里怪物的。而夏河众人却是呆愣在原地，因为是组队的状态，他们也收到了击杀提示。发生了什么事情？那个看似很柔弱的召唤物就这么快解决了沼泽泥种？这才多久？秒杀！而且陆安不是才12级吗？当小魅魔用火焰皮鞭将已经晕过去的何不平捆着带回来的时候，所有人看向陆安的眼神都不一样了。夏河结结巴巴地说道：“他。”陆安平静地说道：“他没事，中了毒，现在公共空间中应该有药剂可以给他用。至于其他的小伤，牧师应该可以搞定。组队状态下爆出的物品会放入一个公共空间，想要取出来使用需要大家的许可。现在这种情况，自然没有人不会同意。”药剂给何不平灌下，牧师也在一旁不断释放治疗术，为何不平恢复状态。趁着这个时间，陆安命令莉莉丝去找寻隐藏在沼泽中的怪物。莉莉丝在沼泽上空飞过，立刻有大量的沼泽泥种想要把莉莉丝拉下水，只可惜速度比起莉莉丝差太多了，反而暴露了他们的位置。这下所有人看得一清二楚，那性感妩媚的召唤物仅仅是一边挥出，那沼泽中的怪物便被抽得4分5裂。秒杀！竟然真的是秒杀！一时间，其他沼泽泥种都沉寂了下去，根本不敢露头。这谁敢出来？露头就是个死。不过也已经足够了，四周的怪物太多，光是这一波，陆安的输出便已经达到了70%，瞬间反超何不平。夏天虎犹如见鬼一般的看着陆安，吞了口唾沫说道：“你真的才12级？真的是恶魔术士？”淼淼疯狂摇头：“不可能，瞬闪那个技能我都还没学，你的召唤兽都会了，你一定是某个大佬在装萌新是不是？”陆安无奈摊手：“这有什么好装的？我真的只有12级啊。”第28章冰雪女神 YYDS。 虽然陆安再三强调自己只有12级，但是从夏天虎他们的眼神来看，很明显并不相信，他们已经认定了陆安是在扮猪吃老虎。而夏荷则是激动的跑到陆安面前说道：“我靠，你这也太强了！12级越级秒杀20级的怪物，我偶像都没这么厉害。”陆安有些好奇的问道：“你偶像是谁啊？”夏荷脸上露出了一丝虔诚：“我偶像就是上一届的学姐，冰雪女神陆雪。”陆安愣住，夏荷的偶像竟然是老姐，原来老姐的魅力已经大到这个地步了吗？男女通杀了？陆安想了想，为什么是他？夏荷说道：“因为他很厉害啊，谁不知道去年他以14级的等级，外加理论和实战双第一的成绩，考入了华夏学府。他可是我们江安市骄傲，而且他真的很美很飒啊。”冰雪女神 YYDS。 一提起陆雪，夏荷瞬间化身小迷妹，言语间更是推崇备至。陆安差点没忍住笑出声。夏荷突然想起了什么，惊喜道：“对了，你这么强，应该也是上一届的吧？你认识他吗？”其实陆安的外貌看起来跟夏荷差不多大，不过因为实力等级太过恐怖，夏荷第一反应便是学长。
自动否认了陆安跟自己同届的可能性。陆安微笑点头，认识啊，不仅认识，而且还熟得很。只不过后面这句话陆安并没有说出来。夏荷说道：“真的呀？那你快跟我讲讲他的事情吧。”陆安张了张嘴，居然不知道该怎么说。说些什么？说老姐小时候打自己屁股的事儿，还是说他小时候吃糖连着鼻涕一起吃了？那老姐冰雪女神的形象会轰然崩塌吧？幸好这个时候何不平终于从昏迷中醒了过来，发出了一声闷哼。夏荷他们迅速关切地围了过去，让陆安不用再考虑要怎么去描述自己的老姐。何不平醒来后，第一时间便看向了陆安，强撑着身体站起来。何不平一瘸一拐地向陆安走了过来，对陆安十分尊敬地鞠了个躬，说道：“谢谢您救了我。”陆安摆手说道：“都是队友，应该的。”何不平眼睛又直勾勾地看着莉莉丝说道：“我能知道她的名字吗？”陆安耸了耸肩：“你可以问她，如果她想告诉你的话，就会告诉你的。”何不平颤抖着看着莉莉丝绝美的容颜询问道：“救命女神，我能知道你的名字吗？”莉莉丝甚至都没有正眼看何不平，反而是有些嫌弃地飞至陆安的身后，并且用黑色爱心的尾巴轻轻为陆安按摩。何不平眼睛都快看直了。啊呀，这就是人与人之间的差别吗？何不平感觉自己心都快碎了，失魂落魄地回到之前的位置。夏荷从背包里掏出了2块面包递给陆安，陆安也没客气，说了声谢谢便接了过来。精致的面包，食用后维持1天的能量与饱腹感，在此期间体质+1。果然是大公会的人，连吃的东西都有特殊作用。陆安将其中1块递给了莉莉丝。夏荷一边啃着面包，一边对陆安说道：“你这么厉害，有什么诀窍吗？我也想变得像你这么强。”夏荷是真心的，陆安看起来年龄跟自己差不多，最多也就大1届，仅仅1年之差，陆安的实力却已经比夏天虎他们还要强。陆安随口说道：“或许是因为我都是单刷的。”单刷？夏荷惊讶的面包都差点掉了。怎么可能呢？一般副本都是几个人组队才敢进入，单刷很容易出意外的。不过夏荷又想起了陆安那恐怖的实力，或许正是因为陆安从一开始就是单刷，从艰苦卓绝中走出了真正的强者。夏荷眼前一亮，连嘴里的面包都还没咽下，对陆安说道：“谢谢，我明白了，我会努力的，我也会变得像你这么强，不，比你更强。”陆安挠了挠头：“你明白啥了呀？我随口瞎说的。”不过陆安并没有再说些什么，陆安算是发现了，这个夏荷虽然人不坏，但是似乎有些缺心眼，一般人可不会刚认识就询问对方变强的方法是什么。接下来的事情就简单的多了，几人继续往沼泽深处走去。怨魂与莉莉丝都可以在空中飞行，比起陆安他们在沼泽中行走的速度快多了。途中的沼泽泥种但凡露头，都还没成功攻击到人，莉莉丝便都是一鞭子解决战斗。本来是来带夏荷升级的几人，第一次享受到了被带飞的感觉。卧槽，队长，他比我们强多了啊！他已经占据了94%的输出了啊，剩下那6%还是一开始他没跟我们抢。苗苗百般无聊的抛接着匕首，不是他摸鱼，而是因为实在没有他可以做的。虽然这些怪物的等级已经高出陆安8级，但是相比较莉莉丝跟怨魂们还是差太多了。大部分怪物都已经被莉莉丝他们扫荡干净，难得有1-2只漏网之鱼。夏天虎他们就像禁欲10多年的和尚突然看见了寡妇一样，嗷嗷叫着就扑了上去，再配合何不平远程打击，难得出现的怪物发出一声哀嚎，便迅速倒地，成为了沼泽的一部分。如果不是一直响起的经验提示，淼淼甚至会怀疑这里的怪物是不是有点太少了。经过了2个小时后，几人终于来到了沼泽最深处，前方便是沼泽的尽头。所有人均是精神一振，终于要到开讲的时候了吗？突然，整片沼泽的泥水开始翻腾起来，一股股泥水朝着众人袭来。守护骑士何安涛二话不说，立刻站在所有人面前，将手中的盾牌高高举起。盾牌守护，一道洁白的光芒从盾牌中散开，竟然将所有人都覆盖在了护盾下。泥水仿佛化作了利剑，不断的轰击在何安涛举起的盾牌上。何安涛的血量持续掉落中，幸好众人中的牧师源源不断的施加恢复给他，这才维持了片刻的平衡。不过所有人都知道何安涛无法支撑太久。陆安敏锐观察着四周的情况，终于在沼泽的东边一角发现了端倪。那是一个穿着宽大的黑色法袍的怪物，衣服虽然宽大，但是并没能将其身形全部遮挡，伸出的手上隐约可以看见腐烂的血肉。黑暗仆从，精英，等级20级，力量200，敏捷600，精神600，体力100，技能泥弹、泥浪激荡、黑暗召唤、生命献祭。第29章黑暗女巫，黑暗吞噬。莉莉丝犹如闪电般射出，皮鞭抽下，
这只黑暗仆从连莉莉丝的模样还没看清，便被这一皮鞭收割了性命，向泥沼中倒去。但还没彻底沉没入泥沼的时候，他竟然凌空飞了起来，悬浮在半空中，看起来极其诡异。陆安的眉头皱起，不对劲，自己并没有接收到经验提醒。莉莉丝又接连几皮鞭抽下，却都无法再对这只黑暗仆从的尸体造成伤害，并且莉莉丝也可以肯定，这只黑暗仆从已经没有了任何生命气息。何安涛那边的压力减少了些许，但是攻击依旧在继续。难道这种怪物是不提供经验的？陆安暗暗想到。突然夏天虎那边大喝一声：“我这里有一只黑暗仆从，不平！”所有人的注意力都被夏天虎吸引了过去。夏天虎手中的重剑抡满了一个半圆，一道银白色的剑气朝着他面前的怪物劈了过去。何不平也迅速响应，手中的小火球连发。夏天虎这一发技能甩出后，立刻将重剑插在地上，竟然已经是有些脱力。半月斩劈在黑暗仆从的身上已经造成了大量伤害，再加上何不平的补刀，这只黑暗仆从也出现了刚刚的情况，尸体悬浮在半空中。何安涛忍不住说道：“你们快点啊，我撑不住了。”夏天虎几人还不清楚发生了什么事情，明明怪物都已经被杀了，但是为什么攻击依旧在继续？再想不出办法的话，等何安涛无力抵抗，除了陆安庸有伤害转移之外，其他人很难坚持住。尤其是夏荷，看着沼泽东边与西边各悬浮在空中的尸体，陆安心中一动，立刻让莉莉丝与怨魂分别飞向北边与南边。果不其然，这两边也各自存在一个黑暗仆从。莉莉丝与怨魂立刻出手，顿时又多出了2具悬浮在半空的尸体。不过好消息是，这些源源不断的泥水攻击终于停止了。何安涛松了口气，对陆安投去了感激的目光。夏荷看着四周升起的这4具尸体，下意识地抓紧了陆安的衣角。即使他神经再怎么大条，见到这种情况也难免产生了恐惧的情绪。这些尸体怎么回事？他们不是都死了吗？怎么还能飞起来？夏天虎沉声说道：“恐怕事情没那么简单。刚刚我试图攻击这些尸体，都无法再造成伤害，仿佛有着某种规则。”突然，4具尸体就像被一股神秘的引力拉扯，出现在沼泽的中央。还莫等陆安做出反应，4具尸体竟然同时开始燃烧，熊熊烈火迅速覆盖了尸体，一股令人作呕的气味传来。伴随着尸体开始燃烧，获得经验的声音终于响起。站在陆安身边的夏荷突然发出了一声闷哼。陆安不解地看过去，夏荷的脸上有着一抹异样的红晕。看着夏荷这副表情，陆安有些嫌弃：光天化日之下，升级的这点快感都忍受不了吗？夏荷发现陆安注视着自己，没有丝毫不好意思，反而仰起头，露出白皙的脖颈，对陆安说道：“谢谢你，要不是你在的话，我们效率也不可能这么高。”陆安理所应当的点点头，这倒是事实。在越级击杀了这么多只怪物后，即使有其他几个高等级的人分走经验，但分配到夏荷那里的经验依旧十分恐怖。这已经是他进入秘境后第2次发出娇喘了，没有一次忍住快感。短短不到2个小时的时间，夏荷便从8级飙升到了10级，这在他看来已经犹如神迹了。正说着，陆安的身躯猛然紧绷，更是咬紧了牙关。江平，你快过来看看，他是不是中招了？夏荷不敢耽误，立刻招呼牧师过来检查陆安的情况。何不平的事情已经教会了所有人清楚认知到这片沼泽中出现什么怪物都不奇怪，更要小心提防可能出现的袭击。江平刚要靠近，陆安已经恢复了正常，长长的舒了一口气，摆手示意自己已经没事了。真他妈的舒服！夏荷震惊的瞪大了眼睛，感情你是升级了？陆安终于升到13级了。不过因为2人升级的事情，倒是将夏荷内心的恐惧冲散了少许。莉莉丝轻声在陆安身边说道：“我想起了主人，这是他们的召唤仪式。”召唤仪式？陆安瞬间想起来，那4只怪物似乎都叫黑暗仆从。既然有仆从，那么必定有主人存在吧？在众人的注视下，那尸体便化作了一团飞灰，大部分的黑灰都向着沼泽中落去，少量的黑灰则是在这片空间的飘散。而在那处灰烬中，竟然飞出了一个人影。他浑身布满了沼泽泥泞，就像是一个纯粹由泥水构建出的怪物，甚至连脸庞都看不清，只能模糊的凭借身材判断出来是一名女性。陆安想起进入副本中提及到的那个女人，难道就是她？陆安不假思索抛出鉴定术：黑暗女巫 BOSS， 等级20级，力量200，敏捷800，精神800，体力500，技能黑暗降临、黑暗吞噬、暗夜永志、泥爆、控泥术。备注：原本善良庇护着村民的沼泽女巫被人认为是魔鬼，被曾经帮助过的人烧死在沼泽旁，借助沼泽之力逃生，从此堕入黑暗，为了报复成为黑暗女巫。
世外桃源也从此沦落为他的领地。夏天虎也看见了相关信息，立刻大声吼道：“小心黑暗吞噬！”可是夏天虎的话语刚刚落下，黑暗女巫的手向着众人一挥，所有人顿时发现自己眼前的光线全部消失了，伸手看不见五指，不过还是隐约能够看见前方站着的黑暗女巫，她的手指正指着众人。此刻他们视角中的黑暗女巫看起来有些奇怪，视角是俯视的，就好像他们飞起来了一样。而真实的情况是，众人在黑暗女巫的这一指之下，顿时被一团黑暗笼罩。这黑暗仿佛一团黑色的囚牢，将众人从沼泽中拖了出来，并且停留在半空中。第30章，传说装备，黑暗护符。黑暗囚牢中，夏天虎试图用重剑劈开眼前的黑暗，就连半月斩都强行再度释放，但是对这黑暗囚牢根本无法造成任何伤害。夏天虎一屁股坐下，有些绝望地说道：“完了，这个技能我曾经在一次守护战中见到过。这囚牢会逐渐缩小，最终一点点将我们吞噬在黑暗中。”几人大惊失色，夏荷更是着急地问道：“没有办法破开吗？”夏天虎眼中流露出了深深的恐惧，没有办法，当时中招的人都死了，我幸好离得比较远，没有被波及到，否则……听见夏天虎这么说，除了陆安之外的众人内心都有些崩溃。何不平不甘心地释放着火球术，想要将这个黑暗牢笼打破，但是根本无济于事。这团黑暗根本不是正常意义上的技能，更像是一个规则。落在黑暗囚牢上的火球全部湮灭了，连一丝火花都没有产生。陆安也并没有放弃，瞬闪，莉莉丝的身形消失，但是下一刻却又出现在原地。至于莉莉丝的皮鞭抽打在黑暗囚牢上也无法造成伤害。莉莉丝有些无奈说道：“主人，这里覆盖了一层规则，凭借单纯的物理与元素力量无法打破这个囚牢的。”几人眼中的光芒彻底消失，没想到连陆安这么强的人都没办法。江平有些绝望地说道：“这就结束了吗？我们都要死在这里？”江平身为辅助职业牧师，遇见这种情况更是束手无策，眼见着陆安都没办法，心理防线顿时崩溃。其他人的眼里也露出了绝望之色，这种技能实在是太变态了，根本不讲道理啊！夏天虎看向夏荷，苦笑着说道：“这次我的判断失误，没有预判到秘境的难度，导致大家……”夏荷虽然眼里也有泪水，声音颤抖着说道：“这跟你没关系，这个决定是我们大家做的。要真的说起来，也是我一直想要进来这处秘境的原因。”夏荷的话还没说完，陆安皱着眉头打断道：“这就准备放弃了？谁告诉你们就死定了？”听见陆安此言，所有人都看向了陆安。夏荷一把抹去了眼角的泪水，颤抖着说道：“你有办法吗？可是我刚看见你的召唤物也没法出去，没法打开这处黑暗牢笼的话。”陆安嘴角扬起一丝笑容：“谁说需要打破这处牢笼了？虽然物理攻击与元素力量都无法取得效果，但陆安可并不只有这些手段啊！”在众人不解的眼神中，陆安看着牢笼外的黑暗女巫，抬起黑死杖。陆安轻声说道：“灵魂震爆！”灵魂冲击波释放，一道强大的灵魂攻击直接射向黑暗女巫飘去。被用尽了办法都无法打破的黑暗囚笼，对于灵魂冲击波而言，仿佛根本不存在一般。夏荷激动地站起来，死死地注视着黑暗女巫。那道冲击波迅速落在黑暗女巫身上，那面无表情的黑暗女巫脸上第一次露出了狰狞之色，一道足以穿透灵魂的痛苦尖叫从她嘴里传出。啊！由陆安释放的灵魂冲击面对这种情况取得了奇效。这个技能黑暗吞噬虽然十分强大，但却需要使用者一直不断地进行施法。现在黑暗女巫被灵魂攻击，那强制眩晕1秒的效果立刻生效，困住几人的黑暗牢笼如同玻璃镜面一般碎开。陆安只觉得脚下一空，就要从半空中掉落。莉莉丝早有准备，从身后将陆安抱住，稳稳落地。而其他人就没有这么好的待遇了。在黑暗牢笼破碎的刹那，夏荷他们还来不及欣喜，便落入了沼泽泥潭之中，每个人身上都挂上了厚厚的泥土。何不平下意识地看向陆安，还在担心自己的女神不会有事吧？结果看见陆安被抱着缓缓放下的场景，连牙都快咬碎了。而1秒的强制打断时间也已经结束。此刻黑暗女巫此刻也重新恢复了行动能力。黑暗女巫闪过一丝恼怒之色，现在除了陆安之外的所有人身上都笼罩着一层厚厚的泥水。黑暗女巫口齿轻启，泥豹子还没说出来，莉莉丝手持皮鞭恐怖的速度瞬间爆发，出现在黑暗女巫身边。灵魂鞭挞，燃烧着蓝色火焰的皮鞭重重抽在黑暗女巫身上，清脆的声响传来。等夏荷他们从泥泞中站起的时候，击杀提示已经刷新了。越级击杀20级黑暗女巫 BOSS， 获得经验加5000，获得装备黑暗护符 X1， 获得技能卷轴泥爆 X1。 卧槽，死了！这尼玛还是秒杀！陆安，你真的是2转的大佬回来逗我们玩的吧？
所有人都愣在原地，不可置信地看向陆安。虽然已经知道他很强了，但这已经不是强了，这他妈是离谱啊！离原上谱啊！不过很快众人便精神一振，既然 BOSS 都被杀了，那自己等人不就可以活下来了？陆安此刻内心正在疯狂吐槽，才2样物品，费劲巴拉这么久，居然才只爆出了2件东西，还以为秘境结束会爆出大量的奖励，陆安失望至极。随后陆安打开了队伍背包，却被一道黄色的光芒险些晃瞎了眼睛。这是传说装备，黑暗护符，品质传说，力量加100，精神加100，敏捷加100，体质加100，可发动技能暗夜永志，暗夜领域笼罩持续10分钟，10分钟内携带者及所属单位属性增强 50%， 免伤增加 50%， 免除所有痛觉，免疫控制技能，冷却时间3天。陆安被震撼到了，这个属性真的不愧是传说品质的装备，那10分钟的强化效果是按照属性的百分比，这种装备堪称神装，不管陆安的等级是多少级，这件装备都可以一直使用。特别是那免除所有痛觉的特殊效果，更是让陆安眼热。毕竟现在自己最头痛的便是，自己虽然可以转移伤害，但是却依旧会感觉到痛苦。这件装备完美的将这个问题解决了，怪不得只有2件东西。事实上，哪怕只有这一件传说装备，就已经血赚了。技能卷轴，泥爆，限制等级20级以上，限制职业土系法师，将泥块注入特殊魔力进行爆炸，爆炸伤害与泥块大小息息相关，也是一个很不错的技能卷轴。不过没能爆出黑暗女巫的转职书，这倒是让陆安觉得有些遗憾。看来这个 BOSS 应该不会出产转职书，否则的话，在陆安100%爆率加持的情况下，别说转职书了，底裤都得被薅下来。陆安抬头看向其他人，夏荷跟夏天虎他们也查看了背包，看清属性的那一刹那，所有人都惊讶地张大了嘴巴，连呼吸都变得急促起来。第31章恶魔术士专属技能卷轴，传说级别的黑暗护符技能卷轴，这2样东西说谁不心动是假的，每一件都没有绑定使用者，不管自己是否使用，拿出去卖都能获得一个天价。陆安悠悠地注视着他们几人，已经在心里暗暗打定了主意，如果他们要凭借人多的优势将奖励全部分配给自己，那一离开副本后，陆安会第一时间动手，把所有人杀了，将奖励夺走。陆安确信夏天虎他们不会是自己的对手，在这个世界，要么狠一点，要么就只能被人欺负。陆安很清楚这一点。片刻后，夏天虎看了看夏荷，2人做出了最终的决定。夏荷将这2样物品取出，塞进了陆安的怀里，说道：“这些东西你拿着吧。”陆安诧异地看着他们。夏荷抿了抿嘴唇，说道：“本来就约定好了，按输出来分配的。你的输出已经占据了 95%， 这些东西你全部拿了不过分。”夏天虎也在一旁笑着说道：“是啊，更何况要不是有你的话，我们说不定早就已经死在副本里面了。我们的目的就是为了带夏荷升级，这才3个小时不到，夏荷就已经连升2级，对我们而言，这个秘境已经赚了。”其他人看着陆安，虽然没有说话，但却都表达着同一个意思。陆安笑了笑：“你们占据的那 5% 的输出呢？”夏荷歪着头说道：“那1万块的人头费就当抵消了吧。”陆安对夏荷他们这群人的好感增加了几分。自古以来财帛动人心，更何况是这种价值连城的东西。陆安也没再扭捏，将泥爆卷轴放入背包，黑暗护符直接佩戴上，顿时感觉身体中涌出了一股强大的力量，属性值更是飙升。姓名陆安，职业恶魔术士，唯一隐藏职业，等级13级 5.53%， 力量230，敏捷240，精神470，体力260。装备黑暗护符，黑死杖，沉睡法袍，树精之戒，沉睡法戒，红眼戒指，蛙灵戒指，沉睡项链。宠物无。技能深渊召唤，满级，绝对掌控，被动，灵魂震爆，满级，深渊献祭，满级。一件传说级别的装备，甚至都快要超过陆安本身自带的属性加成。当然主要原因还是陆安的等级太低了。正常来讲，秘境中爆出传说物品的情况其实并不常见。可以说，如果今天不是陆安在场，并最后击杀 BOSS， 换做其他任何人，就算能够将夏荷他们平安带出来，但是所爆出来的物品很有可能是没有这件护符的。现在秘境已经结束，前方已经出现了秘境的蓝色传送漩涡，众人踏出秘境离开。看着四周熟悉的场景，众人纷纷告别离开。何不平双眼直勾勾地看着按摩着陆安肩膀的莉莉丝说道：“好好照顾他。”陆安点头：“放心，我会的。”莉莉丝伸出舌头将陆安脸颊边上的一点泥水舔掉。何不平如遭雷击，人都不好了。哈哈，
为什么要让我看见这一幕？夏天虎跟夏荷来到陆安的身边，夏天虎伸出手对陆安说道：“如果以后想加入工会了，可以联系我，我们雄狮工会永远为你敞开大门。”夏荷也跟着说道：“不过我还是建议你可以看看能不能再参加考试，你的实力这么强，如果只是做一个赏金猎人，未免有些太可惜了。”陆安笑着点头，并没有正面回应这个问题，自己跟他们很有可能就只会遇见这一次，没必要自己的所有情况都需要告诉他们。众人离去，陆安也重新踏上前往烈焰森林副本的路途。烈焰森林算是江安市最为热闹的副本了，因为里面怪物种类十分繁多，也是江安市附近最强大的副本。没办法，江安市地理位置偏僻，虽然在有些时候意味着更加安全，但同样的也代表了这里无法走出强者。这一点从江安市第一工会的会长仅仅是一个2转的强者便可以看出些端倪。当陆安赶到烈焰森林副本处的时候，这里已经挤满了人。这块地方除了烈焰森林这种强大的副本外，也有一些等级较低的副本，算是一个副本集中点。哥布林部落副本3等1，来个法师输出，不要木系法师。失落的村庄副本来个辅助，速通，不要牧师。一道道卖力的吆喝声传来。陆安还是第一次看见这么多战斗职业者，除了招募队友的吆喝之外，还有不少摆摊售卖刚刷出来的东西，这里简直跟个小型集市一样。来来来，走过路过不要错过呀，1000块钱买不了吃亏，买不了上当啊。新手必备，来看看这个装备啊，法式极品，新手必备啊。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段时间是新手转职的时间，基本上所有摆摊的都吆喝着新手必备。不过陆安查看了这些装备属性，青铜戒指，品质普通，精神加1，价格500。陆安沉默了，原来新手必备的意思是指专坑新手啊，怪不得都没有人，这也太坑了，谁买谁傻逼。继续往前走去，陆安突然在一处摊位前停下了脚步。这家名叫新手百货店，老板是一个胖胖的中年男人，看见陆安驻足后热情地说道：“看看吧，我这物美价廉，你看你想要什么，我给你推荐。”胖老板一边说着，一边偷偷想要查看的信息，却发现什么都看不到。胖老板顿时眼前一亮，他做的这个生意本来就是看人下菜的，眼前这个人居然舍得专门花钱去买隐匿之石的人，一定不简单，是一头大肥羊啊！胖老板脸上的笑容更加灿烂，招呼着陆安随便选，随便看。陆安的目光从摊位上一一扫过，最后停留在一个灰扑扑的卷轴上。技能卷轴：生命汲取，限制职业：恶魔术士，抽取敌人生命回复自身，抽取速度取决于使用者的精神力，专属于恶魔术士的技能卷轴。第32章捡漏，生命汲取，专属于恶魔术士的技能卷轴。怎么会在这里看见这种价值的东西？不对，陆安反应了过来，这种隐藏职业的专属卷轴一般价格很难评估，对于这种很强势的隐藏职业自然开价不低，但是像恶魔术士这种公认的废物职业的卷轴就很容易砸在自己手里了，这对自己来说倒是一个好机会。但是陆安并没有声张，这家店的物品都没有标价，如果表现出自己想要购买的欲望，对方一定会坐地起价的。陆安随手指向了旁边的一根黑不溜秋的法杖，说道：“这个法杖都多少钱？”哥布林法杖，品质普通，精神加3，施法速度正1%。胖老板说道：“哎呀，这个装备可是新手极品，我在这儿摆摊这么久都只有这一把，我看你有缘，这个装备就1000块钱买给你吧。”陆安脸色一黑，妈的，刚刚那个摊位的戒指都才只卖500，这是妥妥把自己当做肥羊了呀。陆安有些嫌弃道：“太贵了，这法杖根本不值1000，我再去别的地方看看吧。”胖老板眼珠子滴溜溜一转，一把拉住陆安说道：“哎，别走啊，兄弟，你要是诚心想买，我给你打个8折。”陆安回头看了看那个法杖旁边的卷轴，有些犹豫的说道：“算了，800感觉也有点贵。”胖老板哭丧着脸说道：“天地良心，我这价格真的不贵了。”陆安脸上露出了犹豫之色：“那这样吧，你再把这个卷轴送给我，就当个彩头。”胖老板上下打量着陆安，商人的直觉让他敏锐地察觉到了些许不对劲。行不行啊？不行算了，本来就嫌贵。陆安抬腿欲走，不给胖老板思索的时间。见陆安要走，胖老板哪里还顾得了那么多，好不容易来了只肥羊。胖老板看了看卷轴，一副十分割肉的表情说道：“成交。”收到陆安的转账后，胖老板脸上一副吃亏的表情，但是心里却已经乐开了花。这个卷轴胖老板花了10块钱淘到手的，都已经不知道赚了几手了。本来想着奇货可居，可偏偏才发现这玩意也太奇了，都已经在自己手上待了2年了，一直没卖出去，根本没人有兴趣。那把法杖更是在交易行20块钱一把，量大管饱。血钻，
见陆安走远后，胖老板又取出了一根相同的法杖，放在远在原本的位置上，等待下一个被踩的肥羊。尤其是过2天会有大批量从新手副本中走出来的小萌新，那才是赚钱的好时机。陆安紧紧捏着卷轴，心跳得飞快。20万啊！自己用800块钱就拿到手了，这就是捡漏的快乐吗？陆安找到一处没人的地方，果断使用卷轴。伴随着一滩灰烬落下，陆安也成功学会了一个新的技能：生命汲取1级，持续消耗自身魔力，可将目标的生命源源不断进行抽取补充自身，每秒造成50点伤害。注：受到伤害会被打断技能，使用过程中无法释放其他技能。下方有一个可升级的按钮，一键升级。生命汲取满级，持续消耗自身魔力，可将目标生命源源不断进行抽取补充自身及召唤物，每秒造成1%对方生命值最大伤害。注：只会被控制技能打断，且释放过程中自身可以释放其他技能。陆安的瞳孔骤然收缩，吸血技能，而且只会被控制技能打断。这意味着，哪怕现在出现一尊神，陆安用这个技能只需要花费不到2分钟的时间便可以是神。当然前提是这个神不会任何恢复技能，而且不会反击，但这也依旧十分惊人了。尤其是在面对一些高体质怪物的时候，这种吸血效果的技能简直就是王道。陆安心情舒畅地抖了抖身上沾染的灰烬。陆安向着定下的目标烈焰森林走去。刚到副本漩涡前，身后突然传来了一个男人的声音：兄弟，刷副本吗？要不要请代练啊？我可以带你稳过困难级的哥布林部落副本，价格便宜，只要5000块钱。爆出的装备物品对半分。陆安扭头一看，一个染着黄毛的青年一脸兴奋地说道：哥布林部落副本是10级的副本，跟狼窟的等级还要低2级，里面怪物的危险程度也降低不少，光是地理条件上都比狼窟舒适很多。黄毛男一脸自信，他可是这附近出了名的信誉好，500块的价格也算是童叟无欺了。而且眼前的陆安看起来年龄不大，应该正是刷这个副本的时候。陆安面无表情地说道：谢谢，我不需要。陆安说完后，没有任何停留，走入副本漩涡。副本选择烈焰森林，难度选择地狱级。提示：当前副本难度建议等级20级以上，请确认是否进入。陆安毫不犹豫选择确认。开玩笑，不会真的有人在老老实实刷同等级的副本吧？陆安的身形渐渐消失。黄毛男看着烈焰森林的漩涡亮起了1秒，愣了片刻，怪叫道：妈的，真的绝了！这乳臭未干的小子居然进去单刷烈焰森林副本了。周围的人都看向了黄毛男。黄毛，你看错了吧？现在新生都还在新手副本呢，怎么会有小孩子过来还刷烈焰森林副本？找死呢！黄毛看不见陆安的等级，单纯从陆安的外貌进行判断，笃定陆安是新生。嘿，我可没骗人，虽然我看不见他的信息，但他年龄一定不超过20岁，就算不是新人也是去年刚转职的。放屁吧你！就算是去年转职的，都敢来单刷烈焰副本了？黄毛自己说说，你当年敢吗？黄毛被质疑的有些心虚，自己觉醒的第2年还不到15级，单刷烈焰森林副本，那是在找死。除非有绝对的等级碾压，否则敢单刷的都是在刀尖上跳舞。就连现在自己也才刚19级没多久，敢打包票带人去刷12级的副本就已经很不错了。黄毛强行说道：待会等他逃出来，你们就看见了。周围没有一个人相信黄毛的说法，只有黄毛倔强地等在副本口，想证明自己没有撒谎。第33章莉莉丝血多。烈焰森林内部，陆安的眼前出现了一片森林，一片燃烧着火焰的森林，木材烧焦的气味一个劲地往陆安鼻子里面钻，四周的温度更是升腾了起来。迎面袭来的热浪让陆安额头沁出了细细的汗水。陆安立刻将莉莉丝释放出来，防止可能会到来的袭击。陆安的脑海中回想着关于烈焰森林副本的情况。烈焰森林中生活的都是具备火属性的怪物，火抗很高，火属性的攻击技能在这里会被削弱。其 BOSS 是一只噬火魔，浑身都笼罩在火焰之中，拥有大量范围性伤害的火属性技能。如果陆安没有记错的话，这个噬火魔 BOSS 还会爆一个名叫爆炎火球的技能卷轴，算是大火球的 Plus 加强版，伤害跟速度都有了极大的提升，也是属于极其抢手的法式技能卷轴。不过爆率很低。陆安嘴角挂起一抹笑容，就喜欢这种爆率很低的副本啊，爆率低价值才高啊。陆安走入烈焰森林中，熊熊燃烧的火焰有些遮挡了陆安的视线，就连远一点的景物都显得格外扭曲。倒是莉莉丝十分兴奋，脸色都有些潮红，她对这种燃烧着火焰的环境格外喜爱。一发火球突然从火焰中飞出，陆安早已经习惯了怪物的突然袭击，
下意识地命令莉莉丝上来挡枪。小火球落在莉莉丝的身上，连火花都没能绽放出来。陆安也终于发现隐藏在火焰中的怪物——火精灵，等级18级，力量0，敏捷500，精神800，体力200，技能火球术、火墙、火焰漩涡。这只火精灵见火球术没能起到作用，第一时间便发动了技能火墙，想要阻拦陆安的进攻。陆安正好想试试生命汲取这个技能，手中的黑死杖隔着火墙指向火精灵，技能生命汲取发动。一道黑色的光线从陆安的身体连接到了火精灵身体上，火精灵的生命值开始以每秒1%的速度减少，源源不断的生命力量向陆安涌了过来。这些生命力量发现陆安的生命值是满额状态后，便流向了莉莉丝与那些怨魂，恢复着他们的状态。不过陆安却皱起眉头，这个技能虽然确实如同描述所说，可以按100%吸收对方的生命值，可是却还有一个隐藏条件没有明确。陆安的魔力值竟然是以2%的速度在消耗，也就是说，哪怕陆安是满蓝的状态下，陆安凭借这个技能的话，也只能对对方造成最大生命值50%的伤害，便会空蓝。陆安有些失望，虽然这个技能还算很强，但却有了这样的缺点，不知道后面会不会有其他方法可以改善。陆安也失去了继续测试的兴趣，命令莉莉丝直接解决这只火精灵。莉莉丝连瞬闪都不用，凭借着恐怖的速度迅速飞越了火墙，出现在火精灵身边。皮鞭抽下，火精灵族，越级击杀18级火精灵，获得经验加4000，获得材料火精灵皮 X1， 一只怪物4000的经验。陆安还算满意，毕竟之前刷秘境的时候击杀 BOSS 也才5000的经验。当然那个秘境的经验给的其实原本很丰厚，毕竟那是7个人平摊的经验值。火墙随着火精灵的死亡而消散，在陆安控制下，怨魂们四散开来。与其等这些烦人的火精灵来攻击自己，还不如让怨魂们主动出击。一时间，陆安的耳边再度响起了悦耳的啪啪之声，经验条也再度开始缓慢地挪动起来。不过陆安却并不满意，虽然现在自己的等级已经达到了13级，要是按照往年高考的水准，入华夏学府应该是没问题了。不过陆安的心又何止于此，既然要做，那当然是要做到最好。只是达到入学标准，这远远不是陆安的目标。陆安立刻开始有意识地寻找着烈焰森林中特有的一种怪物，终于在一处火丛中见到了他的身影。烈焰精灵精英，等级18级，力量0，敏捷800，精神800，体力300，技能大火球术、火墙、火焰漩涡、烈焰标记。这个怪物算是别人进入这处副本后遇见的很棘手的怪物，无关其他，主要是因为他会在临死前利用烈焰标记这个技能，促使附近的所有火焰生物主动袭击被标记的生物。这个技能一旦释放后，烈焰精灵便会死亡，所以一般人见到这只怪物都会躲开，哪怕被他攻击也不会还手，就是怕被他缠上。有不少人就是一开始不清楚这个技能作用，导致被烈焰标记，进而被整个副本的怪物盯上围攻。但这个技能对陆安而言就有别的不同的作用。陆安平淡地说道：魅火。莉莉丝毫不犹豫地对烈焰精灵释放了魅火。烈焰精灵纯粹由火焰构成的身躯，额头上突然冒出了黑色的桃心，立刻对莉莉丝俯首称臣。陆安继续说道：控制烈焰精灵对这只怨魂释放烈焰标记。烈焰精灵不舍地看着莉莉丝，发动了技能烈焰标记，身躯瞬间融化，化作了一道火焰，融入陆安指定的怨魂体内。越级击杀18级烈焰精灵，获得经验加4500，获得材料了烈焰精灵皮 X1。在这只怨魂被标记的瞬间，烈焰森林的外围瞬间暴动，各式各样的火焰怪物仿佛被这种奇怪的欲望所支配，只想将被标记的生物撕碎，用火焰将他的身躯烧成灰烬才算结束。陆安则是已经让莉莉丝跟其他怨魂守在这只被标记的怨魂身边，守株待兔。与其自己费劲巴拉的在森林外围搜寻，还不如等对方主动送上门来，这样效率高上许多。没过1分钟，一条浑身燃烧着火焰的蛇悄悄沿着树木向怨魂靠近，树童的眼睛中充满了冰冷的杀意。火焰毒蟒精英，等级18级，力量800，敏捷500，精神300，体力500，技能火毒牙缠绕烈焰鞭策。火蛇悄悄接近到怨魂身边最近的一棵树木，身体像弹簧似的蜷缩在一起，从怨魂的身后一个弹射，强大的躯体力量使其在空中迅速接近怨魂。只要触碰到怨魂的身体，他便会直接发动缠绕与烈焰鞭策，结束这个烈焰标记。
他可是烈焰森林中极其致命的危险存在，一直以来不知道有多少新手在他的攻击下阵亡。陆安嘴角露出一丝冷笑，终于来了第一只怪物啊！飞在空中的火蛇突然面前出现了一张性感魅惑的脸蛋，皮鞭抽下，这只火蛇还在半空中便被小魅魔收割性命，被抽成2截的火蛇尸体掉落在地，身体都还在不断的扭动，身上的火焰也渐渐熄灭。越级击杀18级火焰毒蟒精英，获得经验加4000，获得火毒药剂 X1， 获得材料火蟒皮 X1。陆安有些意外，原来这些毒蟒可以产出火毒药剂，这个药剂可是正常人下副本必带的。这烈焰森林中的怪物攻击很容易导致中毒，一旦中毒不仅会持续掉血，更会获得一个伤害减少 20% 的简易 buff。 陆安之前也想过购买，不过一瓶火毒药剂需要1000块钱，陆安便选择放弃了。反正自己现在的属性就算减少 20%， 也丝毫不影响莉莉丝的发挥。至于掉血，那更简单了，莉莉丝血多。第34章安哥公会强势清场。伴随着烈焰毒蟒的死亡，接下来的便是源源不断的火焰怪物的袭击。莉莉丝手中的皮鞭几乎没停过，每一鞭抽出都会收割掉大量的怪物生命。越级击杀，越级击杀，大量的经验值获取提示响起，陆安嘴都笑咧开了。这种方式不仅可以快速获得大量的经验值，更为重要的是安全啊！所有怪物的仇恨都在那只怨魂身上，没有一只怪物会攻击陆安，哪怕有怪物从陆安身边路过，都无视了陆安，径直向着那只怨魂扑去。随着时间一点点过去，几乎整个森林外围的怪物都已经被吸引了过来，大量的杀戮让莉莉丝的眼睛更红了，眼眸间更是跳动着兴奋的光芒。陆安在一旁仔细观察着，终于最后一只怪物都踏入了怨魂50米的范围之内。陆安毫不犹豫地释放技能深渊献祭，目标被标记的怨魂。那只怨魂的身躯瞬间崩裂，一道死亡波纹以怨魂所处的位置为中心迅速散去。死亡波纹是无形的，只有陆安作为释放者能够看见，所有接触到死亡波纹的怪物就仿佛被一股无法抗拒的力量击中，前面的怪物死了，后面的怪物立刻补上了空缺。这些怪物的属性虽然都还不错，但是相比较怨魂就差得远了。13级的怨魂体力值已经高达1040，再加上献祭的伤害是翻倍的，在烈焰森林中根本没有任何生物能够接下这一击。直到死亡波纹消散后，陆安的面前再没有一只存活的怪物，只剩下了一地的尸体。击杀的经验提示更是在源源不断的刷新，陆安的身体猛然紧绷，在大量的经验涌入下，刚升级不久的陆安竟然再度体验到了升级的滋味，长舒了一口气，爽！陆安背包中更是放满了密密麻麻的物品，连背包空间都快要装满了，看来这次回去可以升级一下背包了。陆安暗暗想到，随后陆安挥手召唤出一只怨魂填补空缺，这才向着烈焰森林的内部走去。副本外，胖老板正在卖力的给一位顾客推荐商品。你看这把长剑，别看它生锈了呀，但是伤害很高的。你想想，你拿它跟怪物打的时候，一剑捅过去，只要划破点皮，就可以让它持续掉血啊。破伤风你知道吧？神级被动，这是隐藏被动，属性上不展示的，5000块钱卖给你我血亏。对方一脸鄙夷的看着胖老板拎着的武器，生锈的铁剑，品质普通，力量加1，最终还是嫌弃的离开了。胖老板无奈的叹了口气，看来像刚刚那种肥羊还是少数啊，可惜了。胖老板将手中的武器放回到摊位上，原本热闹的小型集市上在这时突然迎来了一波不速之客，所有人全都给我滚开！安哥公会清场，无关人等赶紧给我滚蛋！这群人浩浩荡荡的赶了过来，态度极其嚣张跋扈。为首的一个男人穿着一身稀有品质的套装，手中更是握着一把细长泛着紫光的剑，其信息更是嚣张的公开给所有人查看。李穗35级大剑士，而他身边跟着一个8级的少年李超。刚刚那些嚣张的话语便是从他们这一行人的嘴里传出的。那些摆摊的老油条们见到这个人都是脸色一变，胖老板更是连忙收拾东西，嘴里骂骂咧咧道：妈的，怎么又来清场了？一个第二的工会架势比雄狮工会还大，骂归骂，但是动作却丝毫不敢怠慢。安哥工会名字听起来倒是很文艺，但是实际上干的却都不是人事儿。霸占副本、强抢装备都是他们经常干出来的事情。胖老板他们更是已经被赶出经验了，甚至有些装备都没来得及收拾起来，便赶紧离开。安哥工会的人满意的看着这些人的反应，一地狼藉反而是他们实力的证明。李穗手里牵着那个8级的少年走到副本漩涡前，李穗摸了摸李超的头发，兴奋地说道：超儿，今年就是你发力的时候了，把省状元拿回来，到时候
我跟你爹就可以在雄狮公会那群王八蛋面前扬眉吐气了。李超志在必得的点头说道：二伯，你放心，今年的第1名一定是我的。好，有志气。二伯，我今天就守住这个点，不让任何人打扰你们。你们几个陪着超进去副本升级。几个20多级的强者纷纷点头，与李超组队一起进入了副本。不过他们并没有进入烈焰森林，而是去了哥布林部落。这个副本中的怪物更加温和，不容易出现意外。目送着超儿进入副本后，李穗脸色变得冰冷起来，扫了眼其他手下：你们几个去把外面的人守着，我不允许有任何人来这里升级，尤其是雄狮公会的那个丫头，任何出现在这里的人格杀勿论。是。安哥公会的其他人齐刷刷地回应道。随后李穗才看向自己的心腹：还有你们几个，你们去刷烈焰森林吧，已经过去了1个月了，他应该已经刷新了。是。李穗看向四周空荡荡的景象，嘴角露出了一丝笑容。所有人都以为安哥公会霸占这处副本点只是为了彰显自己的实力，毕竟他们以往每隔10天半个月就会过来一次。但是所有人不知道的是，安哥公会之所以来的这么频繁，便是为了掩盖一件事情：烈焰森林中有样物品市场价值高达20万，这个东西十分罕见，只有噩梦级以上的烈焰森林副本中才会出现，并且最为重要的是，这个东西一旦爆出来之后，只有1个月之后才会再度出现。这才是为什么安哥公会的人每隔一段时间就会来一次。为了不被人发现，他们甚至故意打乱了清场时间的规律，就是怕被人发现有异常。而今天距离上次攻略副本正好已经过去了1个月的时间，这才有了今天的清场行为。现在所有人都被逼得离开副本，那这件宝贝还不是手到擒来？第35章隐藏 BOSS 熔岩巨兽。整个烈焰森林中外围区域占据了 70% 以上的区域，内部区域只有 30%。越靠近森林中心，四周的温度也会越来越高，并且里面的怪物也强大了许多，毕竟需要忍受住如此的高温。比如陆安眼前的这只怪物，流线型的身形不过半米，但极具美感，嘴巴纤长，还有着极长的胡须，眼神灵动中还带有了一丝嗜血，并且身后有着2条尾巴，一根是普通灰色尾巴，毛茸茸的，看起来十分可爱，而另一根尾巴上则不断的燃烧着火焰。烈焰双尾狐，精英，等级18级，力量100，敏捷600，精神800，体力500，技能火焰漩涡、烈焰铁尾、魅惑。其他技能都还好说，陆安倒是没有想到这只狐狸也会魅惑技能，看来狐狸精这个名号不是没有由来的啊。烈焰双尾狐前爪死死扣在地上，眼睛死死地注视着莉莉丝。这只怪物并没有以陆安作为攻击目标，而是首先被莉莉丝吸引了仇恨。突然，烈焰双尾狐的2只尾巴相互衔接，比成了爱心的模样，眼中一道红光闪过，魅惑发动。被这只烈焰双尾狐盯着的莉莉丝立刻向它飞了过去。烈焰双尾狐灵性的眼中闪过一丝得意，身后那条燃烧着火焰的尾巴突然直立，随时准备给莉莉丝致命一击。莉莉丝终于快到烈焰双尾狐面前的时候，烈焰双尾狐抱起准备攻击，却发现莉莉丝的眼中出现浓郁的嘲讽之色，火焰皮鞭重重挥出，烈焰双尾狐发出一声哀鸣，倒地死亡。越级击杀18级烈焰双尾狐，精英，获得经验加4500，获得材料迷情水。陆安有些纳闷，这是什么东西？迷情水蕴含强大催情物质的液体，在一些强大的药剂师中或许能够将其变成神奇的东西，这是用来制作伟哥的材料。陆安悟了，虽然不知道这东西能卖多少钱，但是陆安觉得应该不会很便宜，毕竟所有跟那方面沾染上关系的东西都价值不菲。陆安立刻兴奋起来，迅速清扫着四周的怪物。只可惜烈焰双尾狐似乎并不多，一直到陆安将森林内部的怪物都清扫的差不多后，陆安也只得到了8份迷情水。物以稀为贵吗？陆安并没有觉得失望。莉莉丝突然飞至陆安的身边，指着左侧方向说道：主人，那里有什么东西存在？靠近那边的温度都提升了许多。陆安有些纳闷，烈焰森林的地图大家都知道，那边过去应该就快离开森林那圈才对，会有什么东西存在呢？看了一眼右侧 BOSS 的方向，陆安还是决定相信莉莉丝过去看看。这条路还真不好走，一路上有不少燃烧着火焰的荆棘，虽然不是怪物，但一不留神便会被刮伤。幸好有莉莉丝提前清扫了，陆安这才毫发无伤的通过。通过这片火焰荆棘后，陆安也感受到了那澎湃的热浪。前方出现了一处岩石地洞，看上去里面都是纯天然的，没有人工雕琢的痕迹。地洞中隐隐还有着火光。陆安看了眼莉莉丝，莉莉丝身上的火焰都旺盛了几分，显然越靠近地洞，
他便越发舒适。陆安钻入了这处地洞中，刚进入的时候，洞口十分狭窄，甚至陆安需要蹲着才能继续前行。一直前行了数十米后，陆安的视野豁然开朗，看着前方的景象，陆安有些惊讶，在这地洞下居然出现了大片大片的熔岩。陆安捡起一块石头向熔岩中扔了进去，几乎是瞬间，这块石头便成为了熔岩的一部分。莉莉丝在陆安身边开心地打转，主人，就是这里，我之前生活的地方也有熔浆，可舒服了，我可以下去洗澡吗？洗澡？陆安立刻同意了这个想法，当然主要是因为陆安好奇莉莉丝如何在熔岩中洗澡，跟莉莉丝洗澡脱不脱衣服没有任何关系。获得了陆安的同意后，莉莉丝脱下了身上的皮甲，露出了傲人的身姿，尤其是她屁股上还有着清晰的巴掌印，看得陆安老脸一红。在陆安震惊的眼神中，莉莉丝漫步走入了在熔岩中，那恐怖的熔岩高温对她来说仿佛只是温泉一般。莉莉丝的脸上露出了极其享受的表情，不得不说，莉莉丝在一片火红的熔岩中，那一头雪白的头发显得更加引人注目，让陆安都挪不开眼球。莉莉丝最后更是对陆安招手说道：“主人，快下来一起玩啊！”陆安疯狂摇头，开玩笑，自己下去伤害虽然转移了，但是那种灼烧的感觉可只能自己承担。陆安轻咳了2声，你自己泡就好，我最近火气大，不适合泡熔岩澡。莉莉丝这才作罢。突然间，熔岩中掀起了巨大的波澜，莉莉丝立刻上岸，穿上皮甲进入战斗状态。从熔岩中竟然钻出了一头巨大的怪物，它的身体仿佛是用岩石铸成，身高足足有接近3米的模样，并且身体上还有着大量的橘红色熔岩不断滴落。不过它的脑袋很小，导致整个画面看起来有些滑稽。陆安立刻一发剑定数甩出，熔岩巨兽 BOSS 等级18，等级18级，力量800，敏捷300，精神200，体力1000，技能熔岩喷射、岩爆术、火焰喷射、火焰漩涡。备注：诞生于熔岩之中强大生物，拥有强大能力的同时，也被限制在只能在岩浆中存活。浑身都是耐热的岩石构成，防御力极强，就是脑子不太好使。这还是陆安第一次看见有体质突破1000的怪物呢。没想到烈焰森林中竟然隐藏着这么多东西，之前可从来没有听说过烈焰森林中有这处地下溶洞。陆安甚至怀疑地面上那些一直没有熄灭的火焰来源其实是来自于这个地方。熔岩巨兽举起了偌大的拳头，还没落下，便看见莉莉丝眼神冰冷地冲着自己飞了过来。莉莉丝飞至熔岩巨兽身边，看向他的眼神中充满了嫌弃，更是冰冷地说道：“竟然敢偷窥莉莉丝洗澡，只有主人才能这么做，其他人看见了都得死。”第36章又是秒杀，烈焰森林通关，都得死。话音落下，莉莉丝手中的皮鞭猛然变长，蓝色的灵魂之焰覆盖，一鞭抽下。这只硕大的熔岩巨兽还以为只是普通攻击，想要凭借自身强大的防御硬抗，可当这看似柔弱的一鞭真的落在自己身上的时候，熔岩巨兽才知道自己错了，而且错得很离谱。自己引以为傲的岩石身躯在对方狂暴的一鞭下4分5裂，生命值瞬间见底。熔岩巨兽身上滴落的熔岩也渐渐干涸，失去了生机，重重地倒在地上的岩浆中，更是和岩浆融为一体。直到这时，莉莉丝才回到陆安的身边，对陆安说道：“谢谢主人允许我杀了这个狂徒。”陆安对莉莉丝拥有绝对掌控，莉莉丝想要击杀熔岩巨兽这个想法是经过了陆安同意后才做的。不过此刻陆安注意力并不在此，而是在自己背包中多出的一样东西，那是这只熔岩巨兽爆出的熔岩之心。熔岩巨兽的核心使用后获得火属性技能减伤 5%， 仅可使用一次，火属性技能减伤 5%。 陆安震惊了，这个东西放在交易所中起码能突破20万以上的价格，减伤类的道具物品都是天价，这种东西存在的数量本来就极少。陆安没有犹豫，将熔岩之心取出握在手中，火红色的熔岩之心迅速融化，最终一股奇特的能量融入了陆安的胸膛，汇入心脏之中。使用特殊道具熔岩之心，获得火属性技能减伤 5%。 陆安开心地笑了起来，这种特殊道具怎么来都不嫌多呀。陆安再让莉莉丝沿着这处地下溶洞寻找一番，看看有没有别的收获。不过很可惜，看来这个熔岩巨兽是藏在里面的惊喜。从溶洞出来后，陆安便径直向着噬火魔的位置走去。噬火魔所处的地方就是烈焰森林最中心的位置。当陆安靠近后才发现，这烈焰森林的中心竟然真的是连接着自己刚刚经过的地下溶洞，所有的火焰都是从那里喷发出来的。而噬火魔在这里所做的便是不断的吸收火焰变强，而前方那处高大的身影便是这处副本的 BOSS 噬火魔。
噬火魔的身形足足有3米之高，面容极其狰狞，看起来犹如魔鬼一般。他们以火焰为食，拥有庞大的火焰身躯，身上的火焰更是极其强大。陆安的眼前已经出现了这只怪物的资料：噬火魔 BOSS 等级18，力量800，敏捷800，精神800，体力800，技能烈焰之柱、火焰烙印、噬火、爆炎火球。噬火魔也发现了陆安，对这个敢于挑衅自己的虫子发出了愤怒的咆哮。整个烈焰森林的火焰都随着噬火魔的愤怒暴涨了一截，温度立刻又升高了几度。陆安额头上冒出了豆大的汗珠，好家伙，居然还能升温！全球变暖就全是靠你的功劳吧！噬火魔张开大嘴，准备用自己最熟悉的技能跟陆安打招呼。一团足有陆安那么大的橘红色的火球已经蓄势待发，不仅仅是大小，就连温度也比普通的火球术高上不少。太热了，陆安的心中也难免烦躁。陆安将黑死杖对准噬火魔，冷冷地说道：灵魂震爆！灵魂攻击打断了噬火魔的技能。噬火魔嘴里那庞大的火球突然湮灭，冒出了一股黑烟。莉莉丝迅速飞出，恐怖的速度陡然爆发，利用强制控制的1秒时间出现在噬火魔身边。莉莉丝轻飘飘一边抽下，噬火魔脸上露出了拟人似的嘲讽笑容。这种弱小的生物还不够给我挠痒痒呢。可当皮鞭真的落在噬火魔身上的时候，噬火魔直接感觉自己裂开了，物理意义上的裂开。临死前的最后一眼看向了陆安，他不理解为什么这么一个14级的萌新能够秒杀他一个18级地狱难度的副本 BOSS。 噬火魔发出了一声嚎叫，倒地死亡。越级击杀18级噬火魔 BOSS， 额外获得经验加6000，获得技能卷轴爆炎火球 X1， 获得装备火魔法杖 X1， 获得装备火魔之铠 X1。 第一次通关副本烈焰森林，奖励经验值加6000。陆安打开装备栏查看属性：火魔法杖，品质罕见，限制等级18，精神加30，敏捷加30，附带技能爆炎火球。爆炎火球凝聚精神，呼唤火元素凝聚对敌人进行攻击，造成精神 X 时的技能伤害。火魔之铠，品质罕见，限制等级18，体质加50，力量加50。两件装备的属性都还不错，就是需要18级才能携带。陆安将其先放入背包，等自己18级的时候便又可以变强一波。陆安还挺好奇自己释放爆炎火球会是什么感觉呢。噬火魔死亡后，庞大的身躯旁露出了一个蓝色的副本漩涡，已经可以离开了。陆安径直向副本出口走去。副本外，李穗坐在椅子上闭目养神，等着自己的人回来。副本漩涡突然产生了波动，李穗睁开眼，3个安格公会的强者出现在副本漩涡旁，3人的脸色都有些难看。李穗皱着眉头询问：怎么回事？没有拿到熔岩之心。3人相互对视了一眼，其中一个水系法师硬着头皮说道：我们进去后就开了前行，直接去往那处熔岩地洞，但是里面已经没有熔岩巨兽了。李穗面色一沉：不可能，上次是我带人来刷的熔岩之心，现在正好满1个月，不可能不存在。还是说你们想私吞？李穗的眼中跳跃着危险的信号，他的第一反应就是这3人想私吞熔岩之心。3人大惊失色，里面的刺客立刻说道：副会长，我们怎么敢啊？我们确实进入后没有发现那只怪物，会不会已经被人刷了？李穗此刻也冷静了下来，这3个人都是自己的心腹，应该不可能真的想要私吞，就像真的有这个想法，也不可能这么明目张胆。难道真的有人无意进入了溶洞，把那只怪物刷了？正当李穗暗暗想到的时候，烈焰森林的副本漩涡竟然再度出现了波动。第37章，又是恶心的安哥工会。几人均是一愣，副本里还有人？所有人死死地盯着副本漩涡，想要知道究竟是谁偷偷摘了桃子。很快，一个少年的身影便出现在了副本漩涡旁，正是陆安。李穗第一时间丢出了鉴定术，虽然受到了隐匿之石的阻拦，但是李穗的等级已经超过了陆安20级，还是查看到了陆安的信息。姓名陆安，等级14，职业恶魔术士。李穗一头问号，这家伙明明只有14级，并且还是废物职业恶魔术士，怎么有能力进入烈焰森林的？李穗心里已经认定了陆安不可能是那个摘桃子的人，毕竟实力相差太大了。而其他人却不这么想，他们的等级并没有达到35级，也就是说在隐匿之石的隐藏范围内，他们都无法看见陆安的资料，现在自然不会放过陆安。那个水系法师立刻走到陆安面前，居高临下的问道：小子，
你刚刚是不是刷了烈焰森林？陆安眉头皱起，这些人是谁自己都不知道，更何况对方的语气还如此高傲，令陆安不喜，便冷言说道：关你什么事？水系法师气得当场撸起了袖子。李穗在身后淡淡的说道：算了，他只有14级，不可能单刷噩梦级烈焰森林的。不是他，不过今天毕竟是我们包场，让他交个1万块钱过路费吧。李穗虽然认定那个人不可能是陆安，但是现在原本到手的宝贝没了，自然心头不爽。既然陆安都有钱购买隐匿之时，那交1万块钱自然不过分。水系法师看向陆安，恶狠狠地说道：听见没有？今天是我们安哥公会包场，我们副会长好心，交1万块钱你就可以滚蛋了。一旁的刺客也帮腔道：别愣着了，交钱吧，要是没有那么多现金，装备道具什么的也可以。我看你身上那隐匿之石就不错。看着对方的这副嘴脸，摆明了是认定陆安只有一个人，吃定了陆安。陆安眼睛虚眯，又是安哥公会。陆安对这个公会的厌恶程度升高到了一个前所未有的地步，之前高勇的事情就已经让陆安有些不爽了。陆安冷冷地说道：你们说包场就包场了，我不交又怎么样？水系法师笑了，咧着嘴攀在陆安肩膀上，指着李穗说道：原来还是一个新人啊，没听说过我们安哥公会的名头，这里已经全部被我们安哥公会的人包围了。诺，那可是我们公会的副会长，35级的大剑师。李穗的脸上露出了一丝得意之色。水系法师继续说道：你要是不想交钱也不是不可以，那待会我们不客气可就不怪我们了。陆安似笑非笑地盯着对方说道：哦，怎么个不客气法？刺客在一旁厉声说道：那就你自己选吧，是多一条胳膊还是多一条腿？还没等陆安说话，李穗突然从座位上走了下来，看着陆安问道：你是今年刚转职的新生？李穗突然想起来，自己儿子前天给自己提到的2中有一个新生转职成了恶魔术士，难道就是眼前这个人？陆安平淡地回答道：是又怎么样？李穗拍了拍手，赞叹道：距离转职才过去3天，你就已经升到了14级，这个升级速度真的是英雄出少年啊！水系法师跟那个刺客都愣住了，不知道自己副会长究竟是什么意思？难道说见这个小子有能力，想要收为己用？陆安冰冷地说道：你什么意思？李穗扫视了陆安一眼，随后转身向自己的椅子走去，只留给了陆安等人背影。没有任何波澜的声音传出：别断胳膊断手了，这种少年英雄自然需要最高的待遇，杀了吧！李穗的话语如此轻描淡写，举手抬足之间就将陆安判了死刑。人命在他眼里仿佛如同微不足道的蝼蚁。李穗很清楚，当发现一个天才出现的时候，要么从一开始便与对方交好，要么就得趁对方还没成长起来之前提前扼杀。今年自己的侄子还要冲击第1名呢，想要为侄子清扫道路，当然是将陆安提前扼杀在摇篮中更好。刺客与水系法师顿时松了一口气，还以为副会长是起了别的心思，原来是担心自己2人下手还不够狠啊。小子，你听见了，现在自杀的话可还来得及。自杀这种事情被他们说的仿佛是一种恩赐一般。陆安摸了摸鼻子，这句话我也送给你们。见陆安不接受他们提供的恩赐，2人顿时怒极，立刻发动技能。既然给了你选择，你自己不愿意做，那就折磨你到死。只可惜他们想错了，陆安身体中的莉莉丝早就已经按捺不住了，第一时间出现。水系法师与刺客先是一惊，随后皆是露出了嘲笑的表情。莉莉丝手中的皮鞭朝着2人重重挥了过来，那名刺客脸上甚至露出了享受的表情，主动上前了一步凑了上去。不过14级的召唤兽能有什么威力？反倒是被这样绝美的召唤兽鞭挞才是真正的享受。可皮鞭真正落下，刺客脸色一变，这是何等恐怖的力量，自己曾经面对过最强大的 BOSS 都没有这么强。刺客连惨叫都没说出来，便被拍成了一团血雾。而那名水系法师更惨，他本来就不擅长近战，现在又大意靠近，只是被皮鞭轻轻带上扫了一下，身体都4分5裂，血液喷射而出。一旁围观的其他成员发出了一声惊呼。李穗没好气地瞪了他们一眼，不就是杀了个14级的弱鸡吗？至于这么震惊？突然一股血液镖射到了李穗的后脑勺上，李穗伸手一摸，看见满手鲜红后，顿时皱起了眉头，厉声说道：你们忘了上次就说过，不许把血弄得到处都是。李穗愤怒地转身，原本正要发怒，看清眼前的景象后，瞳孔骤然收缩，一地的残肢碎片，尤其是那水系法师的头颅正好看着自己，仔细看去，仿佛还能看见水系法师眼里的惊恐之色。空气出现了一滩血雾，被风一吹，全部落在了李穗的脸上，扑鼻传来了浓烈的血腥味。至于那个14级的小子，则是毫发无伤地站在原地，身旁还有一只溅满了血液的魅魔。莉莉丝盯着李穗，眼中跳跃着兴奋的光芒。
那是渴望撕开李穗胸膛取出他心脏的欲望。莉莉丝通过契约是可以感受到陆安的心意，自然也包括了陆安此刻的怒意。李穗下意识地后退了2步，大口喘息着。这不可能，那名刺客跟水系法师都是31级的强者，怎么会如此不堪，直接被秒杀？陆安心念一动，20只怨魂也散了出来，纷纷束手立在陆安身边。陆安嘴角扯出了一丝冷笑，现在这里已经被我包场了，既然你们都在这里，准备一下过路费吧。不过我不要钱，我只要命。差点忘了，我也给你们一个选择，现在自杀的话还来得及。李穗第一时间朝身后招手一挥，给我上，杀了他！安哥工会的20多人相互对视了一眼，强行按耐下内心的恐惧，向陆安冲了过来。怨魂们四散攻击，虽然李穗带来的这些人都至少有着20级一转的实力，但是在怨魂的攻击下还是不够看的。一时间惨叫声源源不断。啊，这是什么怪物？啊，我的血条呢？他们太多了，有几个相互熟悉的人集火攻击，费尽千辛万苦后杀死了一只怨魂。还莫等他们喘口气，陆安挥手将损失的怨魂补充。众人眼里都是绝望。这些人本来就是一些流氓地痞，见证了莉莉丝几次鞭挞的威力后，胆都快吓破了，四散逃离，恨不得爹妈多给自己生2条腿。怨魂犹如恶鬼一般，源源不断地对这些人造成伤害。他们的那个小身板被怨魂轻轻一吸，生命之臼瞬间见底了。莉莉丝更是恐怖，每一鞭子抽出都能带走大量的生命，血液四溅，刺鼻的血腥味扑面而来。李穗惊恐地瞪大了眼睛，手里握着的剑都有些颤抖。即使他经常见识到一些血腥的场面，但那完全不一样。原本他只需要高高在上的看着对方被折磨，像这种自己这一方被单方面屠杀的场景是头一次。一群20级的人如同屠宰场待宰的猪一般，毫无还手之力。李穗也准备偷摸离开，陆安一直注意着他的动静，冷冷地说道：瞬闪！莉莉丝的身形从原地消失。第38章被扒光的副会长。下一刻，李穗突然发现刚刚和自己有些距离的莉莉丝突然来到了自己的面前。那张的绝美容颜的额头上迅速浮现了一个黑色桃心印记。李穗的目光中恐惧瞬间消失，只有对莉莉丝的痴迷之色。惨叫之声逐渐停止，陆安忍耐住想要呕吐的欲望，缓缓地从一地尸体中走过，来到李穗的身边，让他把安哥工会的其他人全部叫过来。陆安并不打算放过任何一个人，不管是自己收集到的信息，还是亲眼见证到的情况，都表明了安哥工会显然就是一群畜生。既然已经决定动手，陆安便不希望留下任何尾巴。李穗表情痴呆地取出了手机，将附近巡视的安哥工会成员全部叫了过来。没过10分钟左右，剩余的安哥工会成员30多个人便已经全部赶到了这里。他们看见面前这犹如地狱般的场景，都愣住了。满地的残肢断臂，血腥味扑鼻而来。其中一个男人壮着胆子询问李穗：副会长，发生什么事情了？李穗只是痴痴地看着莉莉丝，并没有回应他。陆安在一旁冷冷地说道：杀光他们！李穗律先掏出长剑，对着刚刚询问自己的男人一剑捅穿了心脏。技能绞杀发动。男人震惊地看着自己胸前出现的长剑，一句话都说不出来便倒下。其他人先是愣住，随后拔腿就跑。疯了！李穗疯了！快跑啊！啊啊！要死了要死了！主要是李穗主动攻击工会成员，这一幕太令人震惊了。他们都没想到李穗竟然会这么做，甚至都没有人注意到一旁的陆安。怨魂迅速出击，加上莉莉丝以及李穗形成了一面倒的场景，将这些听从命令聚集而来的安哥工会成员屠杀殆尽。片刻后，李穗已经浑身鲜血，不知疲惫地剥下了所有人身上值钱的物品，双手捧着献给莉莉丝。陆安随手将这些东西装入背包空间，准备回去卖钱。随后又让李穗将自己身上的所有东西全部取下。陆安了解了安哥工会的驻地以及会长李狂的信息后，这才冷冷地说道：自杀吧！李穗毫不犹豫地举起长剑，一剑抹向了自己的脖子，很快便气绝身亡。陆安将长剑拿起，哟，35级的罕见武器，不错不错。陆安背包快满了，就连舔包也只会拿罕见品质以上的装备，否则背包根本就放不下。陆安无奈了，早知道应该先买次元背包扩充的。莉莉丝在陆安旁边安静地飞舞着，眼里满是暴虐的杀意，只有看向陆安的时候才会变得柔和。走了，莉莉丝。陆安招呼一声离开，只留下了一地的尸横遍野。对于杀这些人，陆安心中并没有任何负担。当对方想要杀死的自己的时候，就一定要承担被自己反杀的代价。至于后面被召集来的这些人，陆安只能说，雪崩的时候没有一片雪花是无辜的。
陆安带着莉莉丝与魅魔走小道离开。这一次，陆安并没有清理现场，因为陆安已经做好了斩草除根的打算。距离副本据集点1公里以外的位置，这里有着一大批人等在这里。他们原本在副本漩涡旁，被安哥工会赶了过来。不久前守在这里的安哥工会成员离开了，这些被赶走的人立刻开始抱怨着：妈的，安哥工会太霸道了！这副本他们想清场就清场，人家雄狮工会的人都没这么做，他们排名第2名还这么恶心，真该死！要不是我打不过他们，一定跟他们拼了。说来也好笑，在安哥工会的人守在一旁的时候，他们连屁都没放一个。现在没人守着了，才开始义愤填膺起来。反而是那些摆摊的老板仿佛已经习惯了。胖老板甚至在地上铺好了早就准备好的毯子，躺在上面翻了个身，不屑地说道：谁让别人多呢？行了，别逼逼了，还不如睡一觉呢。等待会他们都离开了再回去嘛。其他人虽然抱怨归抱怨，但是要说让他们带头去反抗，那是不可能的。直到过去了半个小时后，所有人开始意识到了不对劲，怎么没见到安哥工会巡逻的人呢？以往都会有人来看着众人，避免有人接近。众人在讨论了片刻后，决定过去看看，大不了遇见安哥工会的人再退回来就好了。众人出发向副本漩涡赶去。人群中的黄毛突然揉了揉眼睛，他刚似乎在一旁的小道上看见了那个熟悉的身影，忍不住喃喃自语道：我去，他这个时候放弃副本出来，估计得被安哥工会狠狠剥削了一手。经过安哥工会这么一闹，黄毛也没了给众人证明自己没有撒谎的兴趣了。众人迅速靠近着副本的位置，也逐渐发现了不对劲。到现在依旧没有看见一个安哥工会的人，难道他们已经离开了？不会吧，以往他们都是霸占半天的时间呢，而且他们走的时候那么多人，我们肯定会注意到的。那能出什么事儿？总不能是都进副本了吧？众人都十分不解，为什么一个安哥工会的人都没遇见？这不科学。随着距离的接近，空气中隐隐弥漫着一股淡淡的血腥气味，不少人心里都有了一个猜测，不过这个猜测太过吓人，他们都无法确定。人群加快了脚步赶了过去，终于在经过一片树林后，副本漩涡前的景象终于暴露在了所有人面前。这一群人齐刷刷地倒吸了一口冷气。啊，这都死了？是这里出现了强大的怪物吗？野外有时候会随机刷出特别强大的怪物，其实力甚至远超附近怪物等级的情况，不过这种事情很罕见。你们看，那是李穗，浑身都被扒光了。有人眼见的7000对1万，优势在我。李超从副本中走了出来，他有些垂头丧气，他身旁的同伴也只剩下了一个人，并且还负伤严重。虽然哥布林部落中可能出现的危险已经极低，但是耐不住李超惹事啊，强行招惹了一个会吹号角的精英怪。号角一吹响，大量的哥布林怪物都冲了出来。为了从怪物堆中救下李超，其他人都不得不付出了生命的代价，只剩下队长凭借风系法师的速度带着李超强行退出了副本。现在离开副本后，李超下意识的就想找自己的二伯，抬头望去，眼前一片血红。李超瞪大了眼睛，这发生了什么？二伯，你在哪里？带着李超出来的队长原本都已经做好了被责罚的准备，看见这一幕画面也愣住了。李超很快便在尸体中便看见了一旁倒在地上抹了脖子的二伯，顿时哭了起来。那名队长第一时间拉起李超说道：小少爷，这里恐怕不安全，我们需要赶紧回去驻地，越快越好。李超一把抹干净泪水，厉声说道：好，我要回去告诉我爹，不管是谁做的，我都要让他付出代价，我要他全家都陪葬。队长一手提着李超，在技能的加持下迅速向安哥工会的驻地赶去，速度比起陆安反而还要快上不少。再加上风系法师对安哥驻地的熟悉程度，自然清楚哪条路最近。晚出发的他们甚至比陆安先赶回到安哥工会驻地。安哥工会驻地并不在城镇中，而是在靠近城镇的位置自行建立的一处独属于他们的一块地盘。这也是陆安决定动手的一部分原因。毕竟城镇外发生的事情不会有人真的去追究的，每天死在野外的可多了。原本与高勇的摩擦，陆安认为只是意外，却没想到整个安哥工会的人都是这种杂碎。为了一劳永逸，陆安决定将他们全部解决。陆安已经从李穗的嘴里了解清楚了安哥工会的实力，最强大的自然是安哥工会的会长李狂，43级嗜血狂战，已经2转的高级职业强者，拥有一把绑定的传说武器，在正常状态下力量属性达到了2000点，不过算上嗜血狂战的被动技能，血量越低的情况下力量值会得到暴涨，甚至在极限的状态下力量值可以突破至上万。当然到那种情况下李狂也活不了了。这些都是李穗告知的信息，在魅惑状态下的他恨不得把自己亲哥的底裤什么颜色都爆出来。
以此来获得莉莉丝的青睐。陆安打开了莉莉丝的属性面板，名称：莉莉丝，种族：魅魔，等级：14级，同主人，性别：雌，力量7000，敏捷7000，精神7000，体力7000，技能：灵魂鞭挞、瞬闪、魅惑。备注：高贵的皇族魅魔，银白色的发丝便是他们血统的象征，不仅仅拥有强大的实力，其认知与感官也更接近人类的喜好。莉莉丝现在有7000的均衡属性，而李狂在极限状态可以达到10000点力量，7000对10000，优势在我。陆安觉得胜算很大，这次既然已经得罪了安哥公会，以对方经常霸凌的这种风气来看，绝对不可能就这么算了。陆安必须先下手为强。历经了1个小时后，陆安终于远远地看见了安哥公会的据地。现在李超已经回到了公会驻地中，将自己所看见的情况告知了他的父亲李狂。李狂自然是暴怒，召集了所有公会成员在驻地集合，想要为自己弟弟报仇雪恨。可当所有人都聚集在一起后，李狂突然意识到了一个问题，他们这次连对手是谁都不知道，就算有着大量的人手，也根本无济于事，找不到敌人，打谁？一股无力感涌入李狂的胸膛。以往李穗都是在这种时候充当军师的角色，李狂的战力虽然很强，但是却不爱动脑子，现在自己的兄弟也死了。李超突然站了出来，对李狂说道：爹，虽然我们现在不知道是谁，但是当时我跟二伯去副本的时候，那里有不少人都在，不如把他们全部抓回来，总会有人知道些什么，大不了就严刑拷打。李超的眼中闪过了一丝狠毒，虽然他的年纪跟陆安一般大，但从小在安哥公会中长大的他，把心掏出来都是黑的。李狂欣慰地摸着李超的头发，超儿长大了，你二伯地下知道也会很欣慰吧。随后李狂立刻开始安排人去找当时在副本漩涡附近的人，足足上百个公会成员以5人一组进行组队，每个队伍中都至少有着20级以上的强者，就是要将那些人全部抓回来。而李狂则是带着李超在公会驻地中等着严刑拷打那些人，吐露出真相。只不过李狂不知道的是，他手下的这些人刚走出公会驻地，正好与赶来的陆安打了个照面。滚远点，别来触霉头！有人一把将陆安推开，骂骂咧咧道：我们安哥公会今天有事处理，不收新人，闪开闪开！哟，你这召唤兽倒是挺不错的，能玩吗？一个脸上有着刀疤的男人说着，还对莉莉丝伸出了手。他们这些人都因为陆安年轻的脸庞，将陆安误以为是想要来加入安哥公会的新人，殊不知站在他们身边的是一尊死神。那个刀疤男人的咸猪手直接朝着莉莉丝胸部伸去，陆安冷哼了一声：全杀了吧！刀疤男人一愣，还以为陆安是在对他说话，骂道：你个小兔崽！话还没说完，莉莉丝一手直接插入了他的胸膛，用力一扯，直接将他的心脏扯了出来。刀疤男人后知后觉地看着莉莉丝，眼里满是惊恐，身体轰然倒下死亡。拥有高额属性的莉莉丝，哪怕不使用武器或者技能所造成的伤害，依旧是他们承受不住的。莉莉丝的突然出手顿时引起了所有人的注意。陆安上前一步，轻声说道：我帮你们省点事儿吧。我猜你们应该是要去找人吧？在烈焰森林副本前杀了李穗等人的是我，不用到处找了，省得你们麻烦。这群人都是一愣，杀了我们安哥公会的人，然后还敢大摇大摆的来到我们公会驻地，这也太嚣张了吧。第40章，我真的只有14级，你别不信啊。人群陷入了短暂的沉默，很快所有人便反应了过来，是他杀了副会长，我们这么多人，干死他！对，我们上百人呢，杀了他，会长大大有赏。想到自己要是眼前这个猖狂的小子杀了，会长会赏赐给自己怎么样的奖励呢？说不定是副会长的位置。所有人都心动了，杀了他！冲啊！上百人迅速向陆安的位置冲了过来，想要以人数的优势将陆安堆死在这里。只可惜，这也正是陆安主动自爆身份的目的。一些拥有远程攻击能力的人，则是站在远处发起攻击，火球、锋刃、穿刺剑源源不断地向陆安射来。只不过还没攻击到陆安，便已经被莉莉丝用身体挡住了。这些人的技能甚至都没对莉莉丝造成任何伤害。至于那些近战的强者，则是迅速接近，想要近身搏斗。陆安不闪不避，反而控制怨魂，主动向这群人飞了过去。冲在最前面的人手持一把大剑，技能猛击已经蓄势待发。怨魂刚到他们面前，陆安便已经在心里默念：深渊献祭，发动！手持大剑的男人突然发现自己面前的怨魂消散了，死亡波纹绽放。男人手中的大剑无力地落在地上，不止他，附近50米之内的所有人全部死亡。一时间，武器落地以及重物倒下的声音络绎不绝。那些站在远处扔技能的人全都傻了，死了！自己这一方100多号人，怎么就剩下自己这几个人了？
他们根本看不见死亡波纹，只知道在那只怨魂突然消散后，在那只怨魂附近的人便全部倒地死去。这是什么技能？魔鬼吗？天哪，我们究竟招惹了什么人？见证了这一幕的人纷纷肝胆欲裂，立刻丧失了反抗的欲望，转身四散逃跑。陆安立刻下达命令，追杀所有想要离开的人。怨魂们四散开来，只有莉莉丝依旧陪着陆安，从一众尸体中踩过。陆安径直向安歌公会驻地走去。外面这么大动静，李狂显然也注意到了，立刻让李超跟在自己身后走了出来。李狂看着前方那成堆的尸体，心中一惊，这么多人竟然被对方秒杀了。李狂心里突然有了一丝不妙的预感。李狂捏紧了自己手中的战斧，他的面前已经出现了陆安跟莉莉丝的身影。李狂第一时间扔出了鉴定术，看着自己面前出现的属性，李狂愣住了。14级恶魔术士，杀了我公会这么多人的，居然是传说中的废物职业。李狂第一反应便是不可能，他并没有直接看见陆安释放深渊献祭杀人的画面，猜测一定是有人隐藏在背后，眼前这个少年不过是一个诱饵。李狂将自己儿子护在身后，对陆安说道：“你不过才14级，真正动手的人是谁？让他给我滚出来！”陆安一愣，很快便反应了过来，哭笑不得地说道：“如果你是指杀了李穗的人以及刚刚那些人手的话，那确实是我杀的，没有别人。”李狂身后的李超指着陆安，用尖锐的声音大声说道：“不可能，就凭你14级的废物，怎么可能杀得了我二伯？”李超又对李狂说道：“爹，别信他，他一定在撒谎。先把他抓起来，有的是办法把他背后的人也挖出来。我们安歌公会不能吃这个亏，连这个小子的家人也要碎尸万段。”陆安的眼神一凝，冰冷地说道：“年纪不大，心肠倒是跟你们安歌公会的人一样，都烂了。”李狂将手中战斧一挥，闷声说道：“先把你拿下，你身后的人自然会出手。”李狂用柔劲将李超推至一边，脚下用力一蹬，径直向陆安冲了过来。莉莉丝第一时间出现在陆安面前，李狂没有退避的打算，反而嘴角扯出一丝冷笑：“好美的小妞，砍成肉泥的话一定很爽。”李狂手中的战斧上红光一闪，技能发动，战斧投掷，凝聚了全部力气的战斧脱手出，旋转着向莉莉丝射来。李狂很自信，这一击下去，挡在陆安面前的莉莉丝一定会死，到时候自己抓住陆安，想要获得任何信息都可以。下一刻，李狂震惊地瞪大了眼睛，自己信心满满的战斧投掷落在莉莉丝身上的时候，却连皮甲都没能打破。莉莉丝手中的皮鞭突然挥出，一股本能的危机感令李狂突然止住了步伐。这种危机感是他的本能，也让他度过了很多次危险的时刻。皮鞭末端从李狂面前划过，李狂惊出了一身冷汗。这么强！李狂看向陆安的眼神瞬间变了，那是对同级敌人战斗才会有的谨慎。李狂朝地上啐了口唾沫说道：“没想到居然这么强，14级！我呸！伪造自己的信息！”陆安双手一摊：“我真的没有伪造信息啊，我真的只有14级，你别不信啊！”李狂接住了回旋回来的战斧，用战斧在自己手臂上一划，鲜血瞬间流了出来。李狂的眼里立刻充满嗜血的欲望。一旁观战的李超露出了吃惊的神色，他自然看不出陆安有多强，但是他很了解自己的老爹，这分明是遇见了很强大的敌人才会使用的技巧。李狂的职业是嗜血狂战，在负伤状态下，除了力量的增长外，还会有一种特殊的隐藏效果，无视任何控制。缺点便是理智降低到极点，目标只有杀死自己的敌人。陆安从李穗的嘴里得知了这个信息，现在有些不信邪的对李狂释放了灵魂震爆。果然，灵魂震爆落在李狂的身上，虽然造成了不小的伤害，但却没能令他的身形停顿分毫。李狂咆哮了一声，挥动着战斧冲莉莉丝冲了过来。陆安有心测试莉莉丝的强度，便命令莉莉丝自由战斗。陆安想看看莉莉丝究竟能否打过这个已经二转的李狂，这样陆安也才能知道自己当前的极限能够应对多强的敌人。得到自由战斗命令的莉莉丝眼前一亮，挥动手中的皮鞭，重重地抽在了李狂的胸前。李狂的胸前瞬间皮开肉绽，就连胸前的肋骨都能看见，血量更是瞬间见底。李狂身上覆盖的红光强盛到了一个不可思议的地步，他的力量已经达到了恐怖的8000点，甚至已经超过了莉莉丝。莉莉丝再度挥鞭，这一次鞭子上燃烧起了蓝色火焰。灵魂鞭挞第41章，江安市第2公会陨落。长鞭甩出，灵魂鞭挞的伤害更加恐怖，李狂连闪躲都没有机会，直接被命中。身后的李超一颗心都提到了嗓子眼，生怕李狂出现意外。陆安原本以为这一击后李狂必死，可他手中的战斧上出现了一道金光，将李狂的身体笼罩在其中。李狂的生命值虽然降低到了最后一丝，却并没有死亡。
李狂的表情彻底变得癫狂，没想到你们居然能做到这一步，在我死之前，我一定要把你带着一起下地狱。现在李狂已经达到了自己的极限状态，力量高达上万点，就连莉莉丝都不敢直接被战斧攻击。李狂一斧朝着莉莉丝劈了过来，莉莉丝脸色冰冷，凭借着高额的速度进行躲避。幸好李狂虽然力量强大，但是速度却远不如莉莉丝，根本无法追上。莉莉丝可是强大的深渊魔物，更是有着魅魔的黄级血统，论起战斗经验来，李狂怎么可能是他的对手？莉莉丝反手一边抽在了李狂的手上，李狂身上金光一闪，却根本毫发无伤。莉莉丝露出了一丝疑惑，李狂癫狂地笑道：“没用的，没用的，这是死亡反击。这3分钟内我都是无敌的，哪怕结束了我也要死，我都要把你们的头颅全拧下来。”死亡反击，这是李狂的战斧上自带的技能，可以保持使用者在濒死状态前一刻，维持时间3分钟，效果结束后立即死亡。这3分钟内，李狂都是无敌的。李狂见无法攻击到莉莉丝，立刻调转了方向，要先杀陆安。以李狂的速度，虽然无法追上莉莉丝，但是想要追陆安却是轻而易举。想要杀死陆安，简直是易如反掌。至少这是李狂这么想的。李狂迅速向陆安冲了过来，手中的战斧还在不断变大。李狂兴奋地舔着嘴唇，这一击陆安无法闪避，如果那只召唤兽冲下来救他，必定会露出破绽，自己便可以趁机杀了那只召唤兽。不管怎么样，自己的这一击战斧必定饮血。李狂浑身忍不住颤抖，却发现面前的陆安丝毫不慌，根本没有自己期望看到的表情。陆安面色平静道：“才3分钟吗？那你还真是不够持久。”陆安伸出手对着天空一挥，暗夜永志发动，这是来自黑暗护符中的强大技能。黑暗顷刻间降临，以陆安为中心的1公里范围内全部变成了黑夜。观战的李超愣住了，面前的一切都变得模糊起来，他甚至无法看见自己老爹在哪，一种恐惧在他心里蔓延。怎么回事？这是什么技能？而安哥公会据地之外的人都纷纷注意到这奇怪的天地异象。卧槽，这他妈是哪个大佬在斗法吗？怎么连天象都改变了？这种能力至少是达到3转以上的强者才能做到吧？爱了，这就是强者的气息吗？作为释放者的陆安则是感到前所未有的强大，所有属性增加了 50%。 不仅是陆安，就连莉莉丝也是如此，原本7400维瞬间暴涨到10500点。李狂眼前一片黑暗，陷入了抓瞎的情况。虽然他这个职业被动很强，不会陷入异常状态，但晚上看不清四周可不是异常状态，而是正常的生理现象。要是李狂还有理智的话，或许还能冷静下来想办法破局。可现在的他理智已经降低到了冰点的程度，战斧不管不顾地向着陆安原本的位置劈了下去。砰！尘土飞扬，战斧砸在了大地上，连地面都在震颤。李狂心里一沉，这种手感表明了自己这一击恐怕根本没有命中陆安。早就黑暗降临的时候，莉莉丝便顺闪到陆安身边，带着陆安离开了。李狂胡乱地挥动着战斧，大喊道：“你们在哪儿？给我出来啊！”莉莉丝一声轻笑在李狂身边左侧响起，李狂的战斧下意识地朝左侧挥去，落空了。王八蛋，你们人在哪里？给我出来！这片黑暗中，陆安就是主宰。黑暗不会影响陆安与莉莉丝的视野，再加上莉莉丝现在叠加到恐怖的接近1万的敏捷，李狂根本连莉莉丝的头发都碰不到。当陆安开启暗夜永志这一技能时，胜负就已经注定了。既然李狂这技能能够维持3分钟濒死状态的无敌，陆安自然不会跟他硬刚，而是在一旁冷眼旁观莉莉丝戏耍对方。3分钟后，李狂发出了一声愤怒的嘶吼，声音里满是绝望。死亡反击这个技能看似很强大，3分钟的无敌状态，不过3分钟之后却是谁都无法挽救的必死。李狂没想到自己当做杀手锏的技能也没能取得任何作用，李狂无力地倒下死亡。黑夜逐渐开始消散，天空恢复了黄昏的颜色。李超紧张地等待着战况结果。等到李超能够看清面前的一切时，李超如遭雷劈，自己心中犹如战神一般的李狂已经死了。而一旁那笑脸盈盈的陆安跟莉莉丝犹如恶魔一般看着自己。李超的裤子瞬间湿了一大片，他惊恐地大喊道：“魔鬼！魔鬼！”此刻的他失去了所有依仗，完全忘记了自己之前对陆安所发出的恶毒诅咒，现在更是连拿起武器的勇气都没有。那些派出去追杀的怨魂也回到了陆安的身边，无一人逃离。陆安心念一动，莉莉丝飞至李超的面前，轻松了解他的性命。填包尸体后，陆安将所有价值在罕见装备以上的东西全部收了起来，随后让莉莉丝将这片驻地烧了，要将自己存在过的痕迹抹去。之所以李狂一死后，陆安立刻打断暗夜永志技能，也是因为不想被人发现。
毕竟闹出了这么大动静，很难保证不会引来官方的注意。看着莉莉丝将利用皮鞭上燃烧的火焰将整个驻地点燃，陆安松了口气，这才离去。现在也不早了，陆安也没有了继续去刷副本的兴致，先去把收获的装备物品卖了再说。这件事情对陆安来说总算是告一段落，只不过这件事情对于整个江安市民所带来的影响就是陆安想象不到的。陆安刚离开不久，马上有着大量媒体争先恐后来到了这附近。这些媒体就像是血腥味的鲨鱼，想要挖掘出一个大新闻。那明显异常的天象自然非同一般，他们都想要知道天象究竟是被谁改变的。骚乱的人群中突然传出了一声惊悚的尖叫，啊！那是一名女记者，她惊恐地指着前方，其他人顺着她所指的方向看去。当看清那尸横遍野的场景，都愣在原地，嘴巴张得老大。有人哆哆嗦嗦地说道：“那好像是安哥工会新申请的驻地吧？”啊，安哥工会没了。他们原本是想来撰写一篇关于改变天象的神秘强者的新闻，却没想到见证了江安市第二工会的陨落。那可是一整个工会啊，起码有着接近300人规模的工会，就这么没了。尤其是安哥工会的会长可是江安市出了名的强者，虽然安哥工会不干人事，但不妨碍别人的实力确实很强啊。这么多人这么悄无声息的死亡了，就算是第一工会雄狮出手也不一定能够做到吧。有人默默地吞咽着口水，太强了，这个改变天象的强者竟然在短时间内抹去了一个工会。也有人开始庆幸，幸好我们来的时候没有遇见那个强者，否则要是对方为了灭口，估计我们都够呛。一阵微风吹来，血腥味混合着尸体烧焦的味道传了过来。哦，众人都呕吐不止。第42章，陆先生，这些您确定都是要卖的吗？江安市第一工会雄狮驻地。夏天龙放下了手机，他作为雄狮的会长，第一时间便收到了这条消息。看着图片上传来的骇人景象，夏天龙皱紧了眉头。短短几个小时的时间，一直跟自己作对的安哥工会就被人覆灭了。夏天龙自认为换做自己或许能够灭掉对方，但一定不可能是毫发无伤，并且也不可能只用几个小时。两家工会虽然排名上雄狮占据优势，可要说绝对主导地位的话也不至于。夏天龙早就知道以安哥工会的那副德行，迟早会有这么一天，只不过没想到发生的如此迅速。敏锐的直觉告诉他，这件事情一定跟改变天象的强者脱不了干系。夏天龙脑海中灵光一闪，想到了一种可能性，立刻将夏荷叫了过来。小荷，你再给我讲讲你们在秘境中遇到的那个少年，尤其是你们最后爆出的那个黑暗护符。夏荷压根没把两件事情联系到一起，仔仔细细的将经过告诉了夏天龙。听着夏荷的描述，夏天龙表面上波澜不惊，实际上内心已经掀起了惊涛骇浪。是他，一定是他。夏天龙心中无比庆幸，幸好夏荷他们跟这个少年交好，并没有产生摩擦矛盾。夏天龙沉吟了片刻，对夏荷说道：“记住，如果再遇见他，永远不要得罪那个少年。”夏荷有些不解：“怎么了，爹？发生什么事情了吗？”夏天龙却只是摇头没有解释。他很清楚，陆安的种种行为都表明了他不想暴露身份，尤其是在现在这种场面下，不管是各大媒体还是官方的执法队人员，一定会想要找到杀人凶手。所以哪怕夏天龙已经猜到了部分真相，也不可能告诉夏荷。最后只是叮嘱道：“总之，你按我说的做就行。”夏荷不明所以的点点头。与此同时，因为诸多媒体都发现了这件事情，消息立刻在网上传播开来。不管在哪个世界，你都不用怀疑媒体传播消息的速度。各种吸引人眼球的标题层出不穷。震惊！神秘强者疯狂屠杀安哥工会成员，为的竟然是他！杀人凶手！改变天象的神秘强者，或是导致安哥工会陨落的罪魁祸首。喜大普奔，安哥工会终于解散。我与会长李狂不得不说的故事。陆安甚至都还没走到交易所，便身边有一群人大庭广众开始讨论起来。你们听说了吗？安哥工会的人全死了，工会解散了。啊，死得好啊！上次他们工会里的杂碎抢老子东西，这口气我现在还没咽下去呢。哇，我猜这里面一定有一个感人的爱情故事。神秘强者为了女人冲冠一怒，挥手毁灭了安哥工会。哎，你少看点言情小说。不过这么大的手笔会被执法者盯上吧？这几人中有一个胖子贼眉鼠眼的说道：“我给你们说个小道消息，执法者知道这件事情后高兴的不行，那安哥宫会让他们头疼死了，巴不得有人收了他们呢。”真的啊？执法者就这么算了？胖子切了一声：“不算了能怎么着？别人本来就算是为民除害了，而且根本没有留下可以追踪的线索，连工会驻地都被一把火烧了。听说那火根本没法熄灭，等到全部燃烧结束后，啥都没了。”听见这些讨论，陆安真是哭笑不得。不过令陆安有些吃惊的是，
大部分人似乎都对安哥工会的消息拍手叫好。显然被安哥工会霸凌的人不在少数，只是都默默的忍受罢了。陆安摇摇头，不再去想这件事情。现在要做的是销赃，这才是陆安来交易所的目的。可惜了那把李狂手中的那把绑定的传说战斧，陆安对这个武器附加的技能还挺感兴趣的，但是因为是绑定装备的原因，陆安根本无法取下，更不用说使用了。陆安也不担心在交易所会暴露这些东西的来源。华夏帝国交易所不在意这些东西的来源，每天流入帝国交易所的物品数不胜数，要查也无从查起。陆安将手放在了交易所的水晶球上，自己要售卖的东西太多了，如果自己一件件售出的话，显然要花费不少的时间。还好陆安在一旁看见人工服务的按钮，按下后弹出提示：一级权限申请人工服务，需要本次交易金额大于5万元，请确认。陆安立刻点击了确认。开玩笑，要是自己洗劫了一个工会都没有5万块钱，那安哥工会的全体成员都可以找一块豆腐撞死了。很快，一个身穿蓝白西装制服的职业女性晃动着腰肢便走了出来，带陆安来到了一处狭小的房间中。您好，我是您本次的交易员黄秋，请问有什么可以帮助您的吗？黄秋的脸上带着标准化的笑容，眼底还有一闪而过的失望。他们这种工作交易所会给他们提成，会根据交易的金额给到他们1%的佣金，所以当他看清了陆安的面庞时，便知道了这是一笔小单子，可能也就刚5万块钱。不过即使这样，他的服务倒依旧是十分周到。陆安将背包中的物品一件件取了出来，黄秋脸上的表情从一开始的平静逐渐掀起波澜，到最后更是情不自禁地张大了嘴巴，甚至都能往嘴里塞一根烤肠。25级的罕见装备成堆了。黄秋拿起了一件项链，瞪大了眼睛。30级的罕见装备，35级的罕见长剑。黄秋凌乱了，怎么回事？罕见装备怎么跟大白菜似的往外扔？这些还远远不止，陆安继续往外取着装备。虽然李狂那把战斧没法拿走，但是其他非绑定的装备陆安可是都没客气。陆安将李狂身上的其他装备全部掏出来放在桌子上。黄秋呼吸顿时急促了起来，胸前更是一阵波动，最终忍不住喃喃道：40级罕见品质套装，力量象征，一共有着4件，分别是胸甲、头盔、项链、戒指。4件及其有额外的500点力量属性加成。黄秋不敢置信地看着陆安问道：陆先生，这些您确定都是要卖的吗？第43章，交易所权限升级，3级权限。陆先生，这些您确定都是要卖的吗？不怪黄秋有这个疑问，首先套装想要集齐本来就很难，毕竟有爆率限制在那里，更何况这还是一整套罕见装备的套装，换做谁刷出来都舍不得出手，毕竟实力才是自己生存下去的第一保障。以往他们交易所经常出现的都是散件，比如只有胸甲这种，但即使如此，价格也高达20万元，更是供不应求。陆安微微皱眉，怎么，你们不收？陆安还以为对方是有别的什么顾虑，下意识地询问道。黄秋忙不迭地摇头，赶紧补充说道：不是的先生，我只是想跟您再确认一次，既然您确定就行。黄秋小心翼翼地留意着眼前这尊财神的反应，又补充说道：您看这样吧，我带您去 VIP 休息室，咱们沟通，请跟我来。陆安想了想，便同意了对方的请求。黄秋大手一挥，这些装备全部被收入了交易所的暂存空间。在黄秋的带领下，陆安来到了一处奢华许多的房间，地面上铺着一层皮草。黄秋端着一些水果零食放在陆安的身边。黄秋整理了一下思路，对陆安说道：陆先生是这样的，您所出售的40级罕见套装力量象征以往散件的交易价格是20万一件，正常是80万，因为凑齐了套装属性，那么我们可以额外增加20万作为套装的单独价值，这个便是我们交易所能够开出的价格。黄秋一边说着，一边注意着陆安的脸色，见陆安脸上没有任何波澜后，咬牙又继续说道：当然了，这是我们交易所直接收购，你也可以选择进行拍卖，但是拍卖的话所需要1周的时间，价格上可能会再高一点，就看您怎么考虑。陆安按耐下内心的激动，镇定地说道：那就卖给你们交易所吧。陆安自然不会选择1周之后，毕竟自己还有4天便要参加高考了，尽量先提升自己的实力更重要。黄秋笑着将套装放入了暂存空间，又指着其他一些装备说道：至于这些装备合计在一起，可以给您打包出一个23万的价格。陆安点点头，跟陆安一开始所预想的价值差不多。见装备全部清空后，陆安又取出了自己一开始刷的材料以及2本技能卷轴，分别是泥爆和爆炎火球。黄秋眉毛一挑，技能卷轴可是很罕见的，没想到陆安一出手便是2张。不过想到陆安连40级的罕见套装都不放在眼里，似乎也说得过去。这些材料的价值打包可以给到您5万元的价格，这2个技能卷轴泥爆更为稀有一些，价值可以开到10万元。爆炎火球因为在烈焰森林中相对稳定的出产，所以价格会低少许8万元。黄秋笑着说道：
当然了，这些都是出售给我们交易所的价格，如果您要选择拍卖价格，会有一定浮动。陆安摆了摆手，没事，直接出售吧。好，您稍等一下。黄秋笑着起身，取出了一颗工作人员专用的水晶球进行操作。陆安则是闲着无聊，品尝着面前的水果，甜甜的葡萄入口即化。陆安认识这种葡萄，名为黄金葡萄，价值不菲，只是眼前这一小串起码也需要500以上的价格。只要有实力，不管在哪里都能受到优待啊。黄秋的动作很快，迅速的操作完了所有售出，对陆安鞠躬说道：陆先生，所有物品售出操作均已完成，合计146万元，扣除了5%的手续费后，还剩138.7万元，钱款直接到账您的银行账户，您现在已经可以查收了。陆安掏出手机，果然看见了一条到账138万7千元的短信提示。黄秋笑的嘴都快合不拢了，仅仅是陆安这一单，他便可以得到交易所1万多的佣金，比他2个月的工资还要多。陆安突然想起来说道：对了，我还需要买一些东西，可以直接在你这里操作吗？虽然这并不在黄秋的职责范围内，但是黄秋果断点头。开玩笑，自己可想把这条大腿抱紧，说不定自己飞黄腾达就靠眼前这个贵人了。陆安立刻报出了自己需要的东西，我需要扩展背包空间，同时我还需要购买一批通用技能卷轴，总体价格就控制在130万左右就行。黄秋立刻开始查找起来，片刻后抬起头对陆安说道：陆先生，我建议您可以购买一个大师级的次元背包，可以将您的背包空间扩展到300格，价格是30万元。这样还有100万，您可以购买通用技能卷轴。刚刚有人低价出手的通用技能卷轴，被我这边可以用员工福利价进行购买。如果您需要的话，可以多加3万，也就是103万，购买6张通用卷轴。黄秋打定了注意要抱紧陆安这条大腿，甚至不惜违规给客人提供自己的员工福利。当然了，这其实也是交易所中交易员经常用的手段。陆安没有犹豫，同意了这个方案。多花3万元便可以获得1张通用技能卷轴，这笔买卖简直不要太划算。陆安很清楚黄秋在盘算着什么，但是陆安并不反感，毕竟不仅能帮自己省事，还可以节约时间，何乐而不为呢？在黄秋的操作下，很快陆安便收到了次元背包以及6张通用技能卷轴。正当陆安准备离开的时候，黄秋尊敬地递给了陆安一张蓝色的卡片，并说道：陆先生，根据您本次交易的情况，我这边替您特殊申请了权限提升，目前您的交易行权限为3级，享受特殊专人服务以及 VIP 交易室，之后您再过来都可以直接联系我，这上面有我的联系方式。3级了吗？陆安笑了笑，将卡接了过来。黄秋松了一口气，将陆安送至交易所门外。其实单纯凭陆安售卖的物品得到的积分，其实并不足以到达3级的等级，但是3级后便可以享有专人服务。黄秋这才为陆安进行了特殊申请，目的自然是抱紧这条大腿。不过他们能做的也就仅限于此了。3级以上权限的，需要足够稀有的物品交易才能解锁。回到交易所中，立刻有其他交易员围了上来。哟，这次黄姐可下血本了，还自己贴奖金帮人提升等级啊！这个人值得这么投入吗？黄秋对他们翻了个白眼，开玩笑说道：滚滚滚！黄秋心里很清楚，在江安市能够出售这么多强力装备的人或许还有几个，但有这个实力的人年龄也都不小了，之后大多也就只能停留在这个阶段。可是陆安年轻啊，黄秋在他身上看见了许多可能性，这才是黄秋舍得这么做的原因。第44章无视副本冷却。陆安回到了家里，第一时间便使用了大师级的次元背包，背包空间瞬间扩充到了300格，这下应该不会轻易装满了。今天就是因为自己原本的背包空间实在不够用，陆安只能选择性的拿取装备，要是所有装备全部带上的话，估计还能卖一笔小钱。蚊子腿也是肉啊。不过陆安也不纠结，有现在的收获已经很满意了。陆安将6张通用技能卷轴取了出来，6张卷轴整整齐齐的放在桌子上。陆安深吸了一口气。一般来讲，1到20级的技能并不会太多，像普通的火系法师在20级之前就只有4个可以学习的主动技能，没有人知道恶魔术士会有几个技能。现在陆安除了被动技能绝对掌控之外，已经拥有了深渊召唤、灵魂震爆、生命汲取以及深渊献祭这4个主动技能。通用技能卷轴可是随机的，如果遇到已经学过的技能，便浪费了20万。陆安想了想，还是决定试一试。摊开其中一份卷轴，陆安聚精会神地将手摁在卷轴上，卷轴上立刻燃起了熊熊火焰。陆安脸色一黑，获得技能 X 深渊召唤，技能已学会，无法重复。20万，哦不，3万块打了水漂。陆安强行用福利折扣的价格安慰自己，再度取出摊开另一张卷轴，陆安选择了立即使用。火焰燃烧过后，灰烬掉落，获得技能 X 灵魂震爆，技能已学会，无法重复。陆安的脸更黑了，仿佛一个飞球。
陆安直接吐血，难道自己的人品全部被消耗在100%暴力上了吗？陆安不甘心，咬牙又扯出了另一张卷轴。我今天就不信了。卷轴燃烧，这次陆安的脸上涌出了一丝喜悦之色。终于不是重复的技能啦，真好！获得技能 X 生命分流。生命分流1级，消耗自身30%的生命值，将其转化为10%的魔力。冷却时间1分钟。陆安眼前一亮，这个技能似乎与生命汲取是配套的。不过30%换10%，这也太亏了，感觉有黑心中介赚差价。陆安没有犹豫，立刻选择一键满级。生命分流满级，消耗自身5%的生命值，将其转化为10%的魔力。冷却时间1秒。舒服了，陆安这下总算是舒服了。之前测试生命汲取的时候，陆安就发现了这个问题，魔力消耗的太快了。现在有了这个技能作为补充，总算是可以放心使用这个技能了。陆安将桌子上还剩下的3张卷轴全部收了起来，见好就收，暂时陆安没有继续尝试的打算。算下来，陆安已经拥有了5个主动技能，与其继续使用导致60万都被浪费掉，陆安还是更倾向于把这几张卷轴保留下来，交给老姐，这样收益才能最大化。将莉莉丝从体内释放出来。今天莉莉丝辛苦了，陆安决定好好奖励一番莉莉丝。莉莉丝脸上浮现出纠结之色，对陆安犹豫着说道：“主人。”莉莉丝不想要奖励。陆安有些诧异，用手指挑起莉莉丝的下巴道：“那你想要什么？”莉莉丝吞咽着口水。莉莉丝想要主人惩罚莉莉丝。陆安悟了，我前天下单买的绳子怎么还没到？第二天一早，陆安顶着2个重重的黑眼圈出现在烈焰森林的副本漩涡前。昨晚想睡觉的时候就已经是凌晨6点了。陆安干脆不睡了，早早的便来到了副本处。结果尴尬的发现，烈焰森林副本的冷却时间还没到，只能先在这儿等着。昨天这里的一地的尸体已经全部消失了，这是晚上野外那些怪物搞的鬼，他们就像食尸鬼一般，会将所有在野外的生物吞噬掉，包括尸体也不例外。只有地面上还隐约能够看见不少干涸的血液，仿佛是在警醒着人们这里曾经发生的事情。今天这里来的人并不多，尤其是之前来这里摆摊的那些商人更是撤走了不少，就连陆安打过交道的那个胖老板也不见了，所以看起来十分冷清。就算是来这里的人都很小心谨慎，担心惹到什么不该惹的人，成为下一个安哥工会。正当陆安无奈的坐在一旁等着冷却时间过去时，陆安突然看见了夏荷那熟悉的身影。陆安皱起眉头，喃喃道：“他一个人来这儿干嘛？”出现在副本漩涡前的夏荷依旧是一副运动装束，只不过陆安并没有看见夏天虎他们。夏荷现在的等级虽然达到了10级，但是也不至于能够一个人来闯副本吧。而且夏荷可是雄狮工会会长的女儿，独自一人出现在这里是一件很奇怪的事情。夏荷并没有注意到陆安，一个人走到哥布林部落副本漩涡前，进入了副本。陆安并没有太纠结这件事情，安静地坐在一旁休息。还有半个小时自己就可以进入副本了。结果刚过了15分钟左右，哥布林部落的副本漩涡突然出现了波动，夏荷的身影出现在前方，身上看起来狼狈极了，不知道是不是被偷袭了，头发都散乱地披了下来，身上的衣服更是沾染了不少血迹，不知道是他自己的还是怪物的。在陆安的注视下，夏荷的手中似乎出现了什么东西，光芒一闪后，夏荷迈步便再度进入了哥布林部落副本。陆安摸着自己的下巴，有点意思。夏荷刚刚的模样很明显是没有打过副本里面的怪物，所以强行退出的。可问题在于，就算是强行退出，副本也依旧会进入冷却状态，但是夏荷却可以无视冷却再度进入。陆安突然来了兴趣，跟刚刚他手上闪烁的光芒有关系吗？是某种道具？陆安以前并没有听说过这种东西。正好陆安的冷却还有10多分钟，便打算等等。陆安确信夏荷用不了多久一定会再度出来的，毕竟实力摆在那里嘛。这次更快，还莫等15分钟，才过了10分钟左右，夏荷的身影便出现在副本漩涡前。第45章，大佬，你是不是选错难度了？而且夏荷看起比之前还要狼狈，身上还有着不少伤口，一屁股便坐在了地上，大口喘着粗气。幸好他早有准备，取出了之前购买的恢复药水，咕嘟咕嘟灌了下去。夏荷的眼里再度熊熊燃起了斗志，这次一定可以。正当夏荷准备再出发的时候，身后突然传来了陆安的声音：“打扰一下，您这是在玩什么呢？”陆安很努力地斟酌着自己的用词，不想太打击到夏荷，却没曾想夏荷听见陆安的声音时，立刻从地上跳了起来，一把拉住了陆安，激动地说道：“哇，大佬你也在这里？求求了，大佬你告诉我怎么单刷哥布林部落的秘籍好不好？我试了2次了，很难啊，刚刚进去
就遇到3只哥布林战士围攻我，差点死里面。陆安问道：“你单刷副本干嘛？”虽然陆安听说过有人在达到一定实力后便开始挑战速刷副本来刷新自己的记录，但是夏荷现在明显重心应该放在升级才对啊。夏荷解释道：“我也想变得像大佬这么强啊。你不是说你变强的原因是因为你都是在单刷副本吗？”陆安人直接傻了。陆安想起来自己确实在刷秘境的时候随口说了这句话，可是这一听就很不靠谱啊，怎么会有人相信啊？虽然知道这姑娘有些二，但是没想到能二到这个地步啊。陆安沉默了片刻，询问道：“待会我告诉你单刷秘籍是什么，你先告诉我为什么你可以无视副本冷却时间。”夏荷立刻摊开手心里的一个东西，是因为它，我爹专门给我买的。陆安看了过去，这东西看起来像是一块拳头大小的水晶，里面有着如同水银一般的液体，看起来倒是十分精美。不过现在里面的水银液体已经减少了10%。冷却之时，小炼金大师的杰作，可重置副本冷却时间剩余使用次数9次，仅在20级以下副本可使用。原来这东西便是夏荷可以重复使用进入副本的原因。这玩意不错呀。陆安想了想，取出手机给黄秋发了一条消息：20级以下可使用的冷却之石多少钱？黄秋的回复几乎是秒回：冷却之石是特殊道具，只能找炼金大师定做，市场上没有现货，价格一般在50万到80万左右，预定需要提前1周时间，后续有专门的公司可以充能，一次充能20万。陆先生需要预定吗？陆安回复道：不用了，我就随便问问，感觉不好用。陆安原本来觉得安哥工会挺有钱的，现在发现原来怎么这么穷，自己洗劫了一个工会，变卖家产也只赚了100多万，瞧瞧人家雄狮工会，只是给夏荷用来升级的道具就这么贵，人比人不得气死人。陆安忍不住在心里腹诽，李狂他们真是废物，坑蒙拐骗都没攒下来钱。陆安却是忘记了李狂他们刚刚花费了大价钱申请了工会驻地，钱早就花得差不多了，更何况本来就是过着刀尖上舔血的日子，怎么会想攒钱，都是有多少花多少。放下手机后，陆安看着夏荷，两眼放光，原来是一个小富婆呀。陆安轻咳了一声：你不是想知道秘籍是什么吗？这样我带着你去刷副本，你负责重置我副本冷却时间就行。夏荷眼前一亮，有什么比陆安这种言传身教更好的老师呢？夏荷立马点头同意了陆安的意见。不过夏荷立刻补充说道：就一次啊，你带我进一次副本，我学会手法后，我帮你重置副本冷却，然后我就去单刷。好。达成一致后，陆安与夏荷达成了组队状态。陆安之所以会邀请夏荷组队，是经过深思熟虑的。首先，夏荷这个人不坏，从秘境以及刚刚莽副本的事情看得出来，最多是有点二。其次，自己的实力在夏荷那边早就已经暴露过了，再加上双人组队的经验加成是最高的、最划算的，并且最重要的是陆安还可以蹭夏荷的冷却次数，何乐而不为呢？陆安直接向烈焰森林副本漩涡走去。夏荷人傻了，下意识地说道：大佬，你走错了，那是18级的副本，我应该刷哥布林部落好点。但是现在陆安是队长，夏荷的话语根本无法阻拦陆安进入副本。眼前的景象突然开始旋转，面前出现了燃烧着熊熊火焰的森林。夏荷愣住了，四周强大怪物的气息令他忍不住的颤抖。他是二，但他不是傻呀，这不仅仅是普通的烈焰森林啊，这他妈至少是噩梦级的副本吧？大佬，你是不是选错难度了？陆安打了个响指说道：没错，是地狱级。地狱级？夏荷只觉得眼前一黑，这次可没有守护骑士能够拉仇恨。夏荷丝毫不怀疑18级的地狱级副本怪物摸一下自己都得少大半条命。大佬，这个可不能开玩笑，会死人的。陆安淡定的说道：我没开玩笑，你不是想知道怎么单刷吗？我教你，看好了，跟着我走。夏荷还没反应过来，便看见陆安已经向前方走去，怨魂分布在四周，警惕着任何靠近的怪物，而莉莉丝则是在前方开路。陆安四处张望着，他记得很清楚，那只烈焰精灵就在这附近。夏荷皱着眉头询问道：大佬，你在找什么呀？找烈焰精灵啊。陆安随口答道。夏荷顿时慌了：你找烈焰精灵干嘛？那玩意很恐怖的，我们工会曾经有一支小队就是被那东西打了标记，然后团灭了。夏荷虽然没有真正进入过这一副本，从小耳濡目染的他却是深深了解这些怪物的恐怖。当时那支小队中有一个叔叔对夏荷一直很好，兜里时常都揣着块糖，就是为了哄夏荷开心，结果再也没回来。所以知道陆安在找这只恐怖怪物的时候，夏荷内心的恐惧蔓延了出来。陆安随口说道：放心，没事儿。终于陆安再度找到了那只烈焰精灵。有了之前的经验，莉莉丝熟练地飞到烈焰精灵身边，技能魅惑发动，烈焰精灵额头眉心出现了一闪而过的黑色桃心，手中的火球瞬间熄灭，转而恭敬地看着莉莉丝。
下一刻，烈焰标记发动，烈焰精灵的身躯消融附着在了一只怨魂身上。烈焰森林外围的怪物们瞬间暴动起来，各种火焰怪物的嘶吼声传入夏荷的耳朵中，并且嘶吼的声音还在不断接近。很快，陆安熟悉的老朋友火焰毒蟒便出现在视野中，正好是从夏荷身边路过。夏荷脸都绿了，下意识地掏出长剑准备战斗。陆安淡定地说道：“不用紧张，他不会攻击你的。第46章，我就是这样单刷的，你学会了吗？”夏荷强行忍住了攻击这只烈焰毒蟒的欲望，将长剑攥死在手里，豆大的汗珠一颗颗落下。足足有夏荷腰粗的烈焰毒蟒挪动着硕大的身躯，从夏荷脚边 S 型游走。夏荷屏住呼吸，大气都不敢出。幸好烈焰毒蟒的注意力全部都在前方的那只怨魂身上，并且迅速向那只怨魂扑去。只不过还在空中，便已经被其他怨魂一起攻击杀掉了。直到这时，夏荷才大口喘息着说道：“待会怪物会越来越多的。你的计划是什么？等那只怨魂死了，这些怪物应该就会转而攻击我们。”陆安竖起手指，在嘴唇边做出了噤声的手势。再等等。陆安当然是在等附近的怪物全部围过来。10分钟后，夏荷看着前方越来越多密密麻麻的怪物，背后已经出了一身的冷汗，哪怕是在烈焰森林中也感到一阵寒意。强大的怪物群形成了一种特殊的威压，令夏荷几乎快要喘不过气。下意识的便想要劝陆安退出，却发现陆安突然举起了手中的黑死杖，平淡的说道：“深渊献祭。”那只被大量怪物包围着的怨魂身形突然破碎，一道只有陆安能够看见的死亡波纹扩散开来。凡是被波纹波及到的怪物血量瞬间见底，纷纷倒地死亡，仿佛有一个无形的死神正站在那里，无情的挥动着镰刀，每次都能收割掉无数生命。夏荷呆立在原地，人妈了，这是什么东西？为什么这些强大无比的怪物像韭菜一般被无情收割？这就是陆安的手段吗？他能够单刷副本的原因？夏荷还没从这震惊的画面中缓过来，一道金光扬起，升级强烈的快感让他几乎站立不稳，下意识地抓住了陆安的胳膊。夏荷的等级太低了，这一波18级的怪物提供的经验值瞬间让他突破到了11级。陆安看了眼自己的经验栏，哼，这一波怪物只让自己增加了40%的经验条。等夏荷结束了升级的快感后，晕乎乎地问道：“这就结束了？外围的这些怪物已经全部没了？”得到陆安肯定的答案后，夏荷有些凌乱。公会里面那些人谈起烈焰森林这处副本的时候，总是小心翼翼的。每次进入，为了防止意外，都需要至少组成7人以上的相互熟悉的队伍，而且还必须配置齐全。治疗、近战、远程，缺一不可。更不用说各种输出手法，面对哪种怪物要小心什么技能，都是一门学问。谁能像陆安这样，一个人一个技能，直接清场了？更何况陆安所进入的这个副本还是噩梦级的，属性本来就得到了极大的加强。夏荷甚至有一个荒诞的想法，有没有一种可能，陆安并不是去年毕业的，而是今年刚专职的新生呢？原本夏荷是没想过这个可能性的，毕竟这才几天啊，怎么可能会有新生这样牛逼？但是如果陆安每次都是单刷的地狱级副本呢？好像也不是不可能。夏荷终于按耐不住内心的疑问说道：“大佬，你不会是今年的新生吧？”陆安诧异的看了夏荷一眼，看来他也没有自己想象的那么傻嘛。陆安笑着点了点头，反正公布成绩的时候，夏荷也一定会知道是自己。夏荷瞪大了眼睛，居然真的是今年的新生，瞬间一股巨大的挫败感涌入夏荷的心中。本来自己还想去冲击今年的省状元呢，没想到跟陆安的差距竟然这么大。夏荷奇特的脑回路突然反应过来了一个问题，不对啊，那我之前以为你是上一届的，还问了你关于我偶像的事情。如果你是这一届的话，应该不认识陆雪吧？陆安平淡的说道：“认识啊，她是我姐。”夏荷呆立在原地3秒，随后一声足以撕破陆安耳膜的尖叫响起：“啊，你是冰雪女神的弟弟，怪不得你这么强啊！我刚摸到你胳膊了，变相等于我摸到冰雪女神了。”陆安额头上挂起了3条黑线。我实力强，跟我姐什么关系？这就是脑残粉的恐怖吗？莉莉丝手持皮鞭，在夏荷身边发出了一声清脆的鞭响，冷冷地看着夏荷。夏荷这才一把捂住了自己的嘴巴。陆安提醒道：“走吧，外围的怪物清空了，还有内圈的呢。清理内圈的可就没办法走捷径了，相比较外圈的速度慢了许多。”一路上，夏荷对怪物的恐惧仿佛荡然无存，一直在陆安身边旁敲侧击陆雪的情况。你姐她喜欢吃什么呀？螺蛳粉。你姐她平时喜欢干什么呀？打人。夏荷面色怪异，打人？这算什么爱好？陆安嘴角一抽搐，脑海中那些不太美好的画面顿时浮现了出来。莉莉丝能够感受到陆安的想法，在陆安面前故意抖动了一下屁股。陆安顿时乐了，
这样算下来的话，我自己好像也喜欢打人。不对，应该是打魅魔。花费了3个多小时，终于将内围的怪物全部清空了。洛安还故意让莉莉丝去看了一眼那处地下溶洞，只可惜什么都没有，看来是随机出现的怪物。还以为每次进入烈焰森林都能获得一份熔岩之心呢。不过洛安也没有太失望，随着自己强大了之后的副本有更多好东西。很快，洛安便见到了熟悉的老朋友噬火魔。噬火魔还在凝聚爆炎火球的时候，洛安便已经在远处对他挥手说拜拜。莉莉丝消失在原地，瞬闪出现在噬火魔面前，灵魂鞭挞发动，噬火魔轰然倒地。爆炎火球还没来得及释放便消失了，噬火魔的嘴里还冒出了一股黑烟。越级击杀18级噬火魔 BOSS， 额外获得经验加6500，获得技能卷轴爆炎火球 X1， 获得装备火魔法杖 X1， 获得装备火魔之铠 X1。一声闷哼响起，陆安弯下了腰，一阵抽搐，一道金光在陆安身上扬起。陆安终于15级了。夏荷虽然没有升级，不过看了眼经验栏，自己距离升级也就只差 3% 罢了。这才过了半天的时间，自己就已经有了这样的突破。这要是跟陆安多刷几次，虽然省状元是没戏了，但是华夏学府不是妥妥能进吗？夏荷眼里都快放光了，嘴角更是忍不住扯出了一丝笑容。陆安从快感中结束，转身看向夏荷，轻咳一声询问道：“我就是这样单刷的，怎么样？你学会了吗？”第47章，大佬的运气就是不一样。你学会了吗？我学废了。夏荷露出了尴尬又不失礼貌的笑容。开玩笑，这他妈是人能学会的东西？谁敢主动去找烈焰精灵啊？还让对方释放标记，这是人能干出来的操作？陆安点头道：“学会了就行，爆出的这些东西按正常下本的分配方式，可就都归我了。”夏荷点了点头，两眼无神，仿佛有些心不在焉。陆安原本还有些担心夏荷会注意到自己爆率的异常，结果夏荷似乎完全没有在意这件事儿。陆安这才放下心来。事实上，夏荷还在纠结自己要怎么样让陆安跟自己继续组队升级。退出副本后，陆安伸出手在夏荷面前：“拿来吧。”夏荷将冷却之石取出，拿着它，想着具体副本名字，用力一捏便可以清除冷却时间了。陆安接过冷却之石，在心头想着烈焰森林，用力一捏，一股冰冰凉凉的感觉传入陆安体内。烈焰森林的副本冷却瞬间清零，这样的话一天可以进入2次副本，陆安的升级速度获得了迅速提升。夏荷眨巴着眼：“大佬，我可能有些细节的操作还没太明白，要不你再带我刷几次吧，我好好揣摩揣摩。”冷却之石我们共用。陆安终于憋不住笑意道：“可以，不过有一个前提，不准再问我姐的事儿。”夏荷露出了纠结之色，但在好奇心与等级面前，夏荷很快便做出了正确的选择。陆安在心里暗爽，自己其实从一开始就抱着要蹭夏荷冷却次数的想法。还剩3天，每天可以蹭一蹭，多蹭几次，心情舒畅。再入烈焰森林，夏荷这次表现就正常的多了，一路上主动跟在陆安身后，也不再大惊小怪的，还有好奇的戳了戳燃烧着火焰的树木，然后立刻陷入了火毒状态，顿时手忙脚乱起来。幸好陆安背包里有着大量的火毒药剂，以3000块钱一瓶的价格卖给了他。夏荷连连给陆安发好人卡，看着怨魂再度被打上标记，夏荷现在已经知道了流程，明白现在需要等一会。站在陆安身边好奇问道：“对了，那你准备去哪所学府啊？以你的实力，应该不管哪所学府都不会拒绝吧？”“华夏学府？还是你考虑其他帝国的顶尖学府？”陆安不屑地说道：“其他帝国我不考虑，应该会去华夏学府，老姐也在那里。”夏荷一副果然如此的表情。其实就算你不准备去华夏学府，我也打算给你推荐的。你可能还不知道，今年华夏学府改革，搞出了一个什么特训营，据说只有等级达到14级的新生才会邀请。你现在都15级了，肯定没问题。陆安皱眉道：“什么特训营？有什么好处没？”老姐并没有跟自己提及过任何关于特训营的事情。夏荷一脸兴奋道：“不知道，但是那是华夏学府专门搞出来这个东西，肯定有好东西了。”陆安白了他一眼：“感情你也什么都不知道啊？那你兴奋个什么劲？”很快，那些怪物便包围住了怨魂。陆安收回了思绪，淡定地释放深渊献祭。那只无形的死神再度出现，大片的韭菜被无情收割。夏荷的小嘴微微张开，这么震撼的场面，不管看过多少次都很难忘啊。两人在烈焰森林中迅速穿梭，前有莉莉丝开路，身旁还有怨魂保护。夏荷甚至产生了一种怪异的感觉，自己甚至都不像是在下副本，而是像在游玩陆安自家的后花园一般畅行无阻。随着是火魔倒地，嘴里还像上次冒出了一股黑烟。夏荷眼角抽搐，这简直就是之前通关的重演。越级击杀18级是火魔
BOSS 额外获得经验加6500，获得技能卷轴爆炎火球 X1，获得装备火魔法杖 X1，获得装备火魔之铠 X1，就连爆出来的装备跟技能书都跟上一次一模一样。说起来，感觉陆安爆出的装备材料都特别多的样子。夏荷忍不住惊叹道：“大佬的运气就是不一样，所有好东西都爆出来了。”离开副本后，天色已经暗淡了下来，两人便约好了第二天9点在这里碰头。第二天一早，陆安提前了10分钟到达，副本处明显热闹了许多。之前摆摊的人发现昨天无事发生后，便纷纷如同雨后春笋般冒了出来。不过安哥工会的事情依旧是众人茶余饭后的谈资，就连这附近其实都一直有一些手持拍摄设备的记者进行随机访谈，只不过他们没想到始作俑者正蹲在副本漩涡旁啃着面包。现在已经是新生冲刺的最后3天，从今天开始应该陆续会有一些实力比较优异的学生离开了新手副本，想要冲刺更高级的学府，也是摆摊商人最开心的时候。这些摆摊的商人眼睛极其毒辣，几乎一眼便能看出来谁是新生。用他们的话来说，就是刚刷完新手副本出来的学生，眼睛里有种清澈的愚蠢，配合上他们的挂出的各种新手必备的招牌，以及张口就来的骗人话术，每年这个时候都是他们大丰收的时刻。陆安原本是在等夏荷的，却不曾想从那处集市中走来了一个胖乎乎的少年。少年还在热情地对那些老板打招呼：“谢谢老板啊，这个戒指肯定会给我带来幸运的。”陆安嘴角抽搐，这浑身上下穿满了新手必备神器的人，不正是方言吗？陆安鉴定术扔出，方言的信息立刻弹了出来：姓名方言，等级10，职业剑盾师。哟，居然这么快就在新手副本里面刷到了10级。陆安估摸着方言应该是准备来找人组队刷哥布林部落的。夏荷正好赶在迟到的最后1分钟来到陆安身边：“走吧，开始今天愉快的升级之旅吧。”陆安看着方言说道：“我要带上他一起，还欠他一个648的礼包呢。如果你不想组队的话。”夏荷顺着陆安的视线看过去，很快便注意到方言，笑着说道：“我不介意啊，本来就是你再带我升级，所有输出都是你打的，我只是在旁边喊加油罢了。”夏荷顿了片刻，又补充说道：“对了，如果你想带他一起刷烈焰森林的话，我可以把他的副本冷却一起重置。”陆安诧异道：“你确定？冷却之时昨天算下来已经用了4次，还剩6次，我们每天重置1次的话，只够我们刷2天的。冷却之时充能1次可不便宜。第48章，我负责乱杀，他负责嘎嘎。”夏荷十分肯定。昨天回去夏天龙发现夏荷的等级从10级飙升到12级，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连忙询问夏荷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在得知夏荷跟陆安因为冷却之时组队后，顿时眉开眼笑，第一反应就是这冷却之时买的值啊。随后便叮嘱夏荷抱紧大腿，这可是通往华夏学府的捷径。陆安见对方既然如此肯定，便没有再推脱，招呼方言过来。方言看见陆安后，手中出现了长剑，咬牙切齿道：“好你这个老六，说带我然后跑路了，现在决一死战吧！我要提醒你，我刚买了幸运戒指，隐藏被动可是会随机掉陨石攻击你的。”幸运戒指？陆安下意识地扫了一眼方言的右手。幸运戒指，品质普通，好名字象征着好运气，祝您每一天都幸运。夏荷在一旁扑哧笑出了声。陆安无奈地叹了口气：“行了，别闹了，组队吧，我带你去刷副本。”方言瞬间变脸，嗷嗷地扑过来说道：“我就知道，陆 GGI 怎么可能会忘记我？放心，我很强的，我们可以试试刷困难级的哥布林部落。”陆安无奈扶额，拉着方言向副本走去。看着陆安走向的位置，方言猛打了个激灵：“等等啊，老陆，你走错路了啊！那里是烈焰森林啊！”“啊，别去啊！”会。话还没说完，方言眼前的景象荡然一变，已经出现烈焰森林中。感受到温度的迅速上升，方言皱紧眉头，站在陆安前方：“你进错副本了，我挡着，快点选择退出。”方言的手中出现了一面闪烁着黑色光芒的盾牌，俨然是要把所有伤害抗下的样子。陆安拍了拍方言的肩膀：“没进错，进的就是烈焰森林地狱级，你跟着我们走就行。”地狱级？方言的一张大脸挤在一起变成了个囧字，喃喃道：“完了，看来幸运戒指也没用了，我要死在这儿了。”陆安已经向前方走去，只有声音传来：“你要是不跟上的话，倒是真的有可能死在这儿。”方言收起了盾牌，气呼呼地跟了上来。18级的地狱级副本用不用盾牌都一样，都是被摸一下就死。老陆，你是想干啥呀？方言有些纳闷，以他对陆安的了解，不可能做没把握的事儿啊。陆安神神秘秘地说道：“当然是带你升级啊。”方言一阵凌乱，哪个新手敢跑来18级的副本里面升级啊？方言见陆安不说，又看向了夏荷，却发现夏荷一脸憋笑的模样，
顿时脸上更囧了。突然，莉莉丝从方言面前飞过，方言眼睛都直了。卧槽，老陆，我刚好像看见女神从我面前飞过去了。烈焰森林还有这么漂亮的怪物吗？莉莉丝冰冷地看着方言，竟然把自己跟怪物相提并论。有些生气的莉莉丝飞至陆安的身边，为陆安轻轻捶着肩膀。那一刹那，方言的眼神变了。牛啊！老陆这职业还说废物，光是这个召唤兽，这他妈的就算是废物职业都值了呀！滚！很快，陆安便找到了那只烈焰精灵。莉莉丝上去故技重施，大量的火焰怪物迅速接近。方言一发鉴定书甩出，瞬间腿软。妈呀，这他妈是精英怪烈焰毒蟒！卧槽，这个火精灵的属性怎么这么变态？夏荷在一旁取出了2块棍状面包递给陆安。妈，没吃早饭吧？还有块是给莉莉丝的。方言跟见鬼似的看着夏荷。怎么爹？我跟你们看见的东西不一样是吗？你们怎么还有心情吃饭？这么多怪物是看不见吗？下一刻，方言便忽视了这件事情，而是痴呆脸的看着莉莉丝。此刻莉莉丝双手拿着棍状面包，一口含在了嘴里。因为面包太大，莉莉丝不得不一点点的将其吞入。方言眼睛都直了，陆安一个挺身将莉莉丝遮挡在身后，轻咳了一声说道：深渊献祭。获得经验的提示不断刷新，巨额经验瞬间涌入，方言的身体突然一抖。方言身上金光扬起，已经达到了11级。陆安看了眼自己的经验栏，还好，今天应该能升到16级。方言有些僵硬，转身回过头，整个人如同被雷劈了一般，愣在原地，张大的嘴巴仿佛能够塞进一根烤肠。刚刚那一群怪物呢？怎么都死了？全部变成了尸体。要不是那些怪物个个都散发着极其强悍的气息，方言甚至会怀疑自己进的不会是新手副本吧？不对，新手副本都没有这么简单啊！走了，我吃过早饭了，面包给你吧。陆安随意的说道，随后把夏荷给自己的面包塞进了方言张大的嘴里。夏荷走到还在发呆的方言面前，装作很随意的说道：走了，不就是杀了几只怪物吗？至于这么惊讶吗？方言，前面这一地的尸体，你管这叫几只？夏荷走在前面，脸上的笑意已经完全憋不住了。他终于知道昨天陆安的感受了。方言缓过神来，连忙询问陆安的等级。得知陆安已经15级的时候，方言整个人都傻了。啊，去年的高考第一陆雪也才14级啊，怎样你现在都已经15级了，还有3天时间，你这是要逆天？不过方言很快便像夏荷一样反应了过来，这要是多刷几次这个副本，那自己的目标不是唾手可得了吗？不久自己便可以考上华夏学府，成为3转强者，出任工会会长，迎娶漂亮女神，走上人生巅峰。方言忍不住发出了嘎嘎的笑声。夏荷皱起眉头询问陆安，你朋友为什么在发出嘎嘎的声音？陆安沉吟片刻，因为我负责乱杀，他负责嘎嘎。3天后，终于到了万众瞩目高考的日子。早上8点，几大校长便统一出现在考核试炼点外，这里有一处专门用来休息的地方，坐在这里可以看到每一个靠近的学生。高考测试分为2个阶段，第一阶段便是理论测试。这场测试是在转职前就已经完成了，不过为了不影响考生考试状态，理论成绩需要等实战测试结束后一起公布。不过理论考试的成绩其实占比并不高，满分也只有300分。而现在就是所有人期待的第2阶段，所有学生都需要在9点之前赶到这里，统一进入试炼空间进行实战测试。哎呦，这是我们3中的冯浩，11级了。3中的校长满脸含笑道，刚过去那个我们5中的12级了。其他几位校长之间都还算和睦，只有那1中的女校长跟2中慕言2人相互之间没有说一句话。谁都知道他们2个学校今年同时竞争唯一一个提升到重点高中的名额。第49章，真正的实力，恐怖如斯。远远的天边走来了一个少年，雄赳赳气昂昂的他像一只巡视着自己领地的大公鸡，身上还穿着一身亮晶晶的新手极品装备，生怕别人没有注意到他。几位校长都有些惊讶，哎呦，这个傻学生是被那些摆摊的骗了吧？校长们甚至懒得查看他的属性，毕竟能被骗成这样，可能脑子。可少年见附近注意到自己的人越来越多，这个少年果断公开了自己的信息。方言，剑盾师，14级。卧槽，14级，他就是今年的省状元吧？真尼玛骚包，但是好强啊！要是你有这个实力，你比他更骚包。就是人有点胖，不然我就爱了。醒醒兄弟，你是男的。慕言眼前一亮，14级，华夏学府都稳了，自己这个重点高中的名额还能跑掉吗？慕言轻咳了一声，对其他几位校长说道：不好意思啊，这是我2中的学生，没太见过世面，让大家见笑了。慕言的显白之色溢于言表。1中的女校长牙都快咬碎了，
已经用眼神把慕言杀死了千万次。突然，女校长看向远方，看见了那个人影后，倏的一下站了起来，有些激动地说道：“16级，突破记录了！那是我意中的夏荷。”慕言的笑容僵持住了。16级，江安市历年来高考最高也只有14级，连15级都没有人达到过。这怎么可能呢？慕言不信邪地查看了夏荷的属性，随后差点把自己胡子都扯掉了。女校长对着慕言轻声说道：“哎呀，没事，毕竟方言是男生，年轻气盛，再加上又有14级的实力嘛，想显摆很正常的。不像夏荷女孩子，16级也这么低调。”慕言冷哼一声，再看向骚包的方言，突然感觉怎么看都不顺眼了。女校长挑了挑眉毛，不过穆校长也不用太沮丧啊，毕竟贵校不是还有那个陆安吗？女校长看似安慰的话语，实则刀刀致命。就算陆安再逆天，能有夏荷牛逼？这可是背靠了江安市第1大公会的16级啊，说不定都可以竞争全国第1了。女校长想到，要是在自己的培养下，学校中出了一个全国第1，瞬间内心达到了高潮，激动的都快 S 了。慕言瞪了他一眼，没有再说话。对于陆安，慕言确实抱有很强的期待，可是夏荷这16级也太离谱了，连15级都没人达到过的江安市，突然冒出来一个16级的成绩，直接是越级打击啊！时间一点一滴的过去，眼看着快要到9点的时间，陆安都迟迟没有现身。女校长脸上的得意之色更是越发明显。正当慕言担心陆安会因为时间错过导致无法参加考试时，陆安穿着一身灰扑扑的装备跑了过来。呼，好险，昨天买的绳子终于到了，被莉莉丝耽误的太晚，今早差点把闹钟错过了。陆安看着手机上显示的最后1分钟，赶到了测试地点。慕言心里一沉，完了，这孩子身上的装备怎么都还是普通级的？难道真的如同自己猜测的那样，恶魔术士后期乏力吗？慕言失望地扔出剑定术。几位校长的实力都已经达到了2转之上，超过了20级的等级，隐匿之时根本无法对其产生限制。陆安，恶魔术士，18级。慕言心脏漏跳了一拍，自己没看错吧？18级。慕言用力在桌子上一拍，整张桌子都被拍得4分5裂。哎，老穆你干嘛？没必要这么置气吧？行了行了，不就是一个重点高中吗？明年再战。其他几位校长纷纷出言安慰慕言，却见慕言颤抖着手指向了陆安的方向。他18级了。几人脸色大变，尤其是那个女校长第一时间说道：“不可能！你说他别的有18多行，但18级绝对。”女校长话还没说完，便看见了鉴定术返回的结果，剩下的话被堵在了喉咙里，硬生生咽了下去。几位校长立刻离开了房间。慕言脚下生风，迅速来到陆安面前，死死地盯着陆安。现在近距离的状态下，慕言更加震惊了。陆安身上哪里是普通装备，手上拿着的是正好18级可以佩戴的火魔法杖，身上穿的也是对应的18级的火魔铠甲，只不过所有装备光芒都被隐藏了。慕言见过了大风大浪，转念便反应过来，陆安携带了隐匿之时。慕言的脸色变得怪异起来。原本陆安进入新手副本的时候，身上一件装备都没有，到现在不仅穿戴的是同等级副本的装备，并且还有额外的钱财去购买隐匿之时。看样子陆安这段时间应该过得很舒服啊。其他几位校长也赶了过来。那名女校长上前一步，皱眉问道：“你为什么是18级？我要警告你，如果是用了作弊的手段，待会进入测试的时候可是会进行检测的。”其他几位校长也都好奇地看着陆安，这实在是太惊人了，18级啊，历史上都没有达到这个级别吧？陆安挠了挠头，为什么是18级？陆安决定实话实说，因为我的等级跟烈焰森林平级后，在刷烈焰森林副本得到的经验就很少了，而且咱们江安市附近没有更高级的副本，这导致我的升级速度被拉下许多。我建议咱们江安市修建通往隔壁江峰市的传送法阵，这样去刷那边的20级副本会更方便一点。这个建议是陆安发自内心的，如果不是因为交通需要浪费1天时间，陆安真的准备去刷那边的副本的。几位校长内心缓缓地打出了一个问号，这就是你18级的原因吗？女校长依旧质疑道：“烈焰森林可是18级的副本，同级别进入都需要组队。你的意思是你一直在刷烈焰森林？这怎么可能呢？你是不是用了什么作弊的手段？”慕言立刻拦在女校长跟陆安之间：“你这么说就过分了，我们之间的竞争是学校的事情，不要针对学生。”女校长也意识到自己说的话有些难听，不过此刻已经赶鸭子上架，硬着头皮说道：“这跟我们2个学校直接的竞争没关系，我只是单纯的不希望有学生通过不正当手段竞争。既然他说他一直在刷烈焰森林，总会有证据吧？”女校长话音刚刚落下，从他身边便传出了一个清脆的女声：“校长，
我可以证明。第50章，高考还有美女捶腿啊！女校长皱眉回头，想看谁在胡说八道，没想到却看见了夏荷。原本紧皱的眉头瞬间缓和了下来，道：“夏荷，这跟你没关系，你在一旁等着测试开始就好。”夏荷坚定道：“不，校长，我是来证明陆安没有作弊的。事实上，如果不是陆安肯带我和方言一起刷烈焰森林，我们的等级也不可能提升的这么快。”女校长的脸色变得有些难看，她没想到夏荷的等级提升这么快，居然跟陆安有关系，并且夏荷作为他一中的学生，现在就相当于是大庭广众之下打他的脸。几位校长中突然钻进来了方言的大脑袋，没错，我也可以证明。慕言强势护崽道：“现在你自己学校的人都在帮陆安证明，而且陆安身上穿戴的装备都是烈焰森林爆出来的，现在人证物证都有，你还要继续你那毫无根据的猜测吗？今天发生的事情我会上报给教育署。”女校长瞬间萎靡了下去，灰溜溜的离开。夏荷冲陆安眨了眨眼，离开去参加测试。他跟方言本来是来找陆安会合的，没想到却见到了这一幕。其他几位校长羡慕的看着慕言，他们二中出了陆安这个学生，真的是走了天大的狗屎运。慕言心情大好，拍着陆安的肩膀说道：“很好，很不错，比你姐姐还要优秀。”测试即将开始的通知声音响起，慕言笑着说道：“去吧，去准备测试吧，好好发挥。”两人重重点头，前往参加测试。高考测试是在一处试炼空间中，通过一个类似副本漩涡的传送法阵进入。不过，进入漩涡前需要排队进行检测，有一个专用的检测仪器会记录你的等级经验，甚至包括每一级经验的来源，来确保没人通过作弊的手段提升等级。同时也是第一道初筛，所有等级低于8级的战斗职业会直接取消测试资格。第11级，经验来源确认无误。工作人员在一旁贴心的提醒道：“可以进入，进去后耐心等待测试开始。”第10级，经验来源确认无误，可以进入，进去后耐心等待测试开始。没过多久，便到了陆安。第18级，经验来源确认无误，可以进。不是，你等一下。工作人员满头大汗，对陆安不好意思的说道：“抱歉啊，可能仪器出问题了，你稍等一下。”陆安平淡道：“仪器没问题，我是18级。”工作人员试着查看陆安信息，却什么都看不见。我觉得应该不是，这个仪器是去年就放这儿了，可能正好坏了。你等我找人反馈一下。陆安叹了口气，一把拉住了要走的工作人员，公开了自己的信息。工作人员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居然真的是18级。陆安这一举动也给身后还在排队的其他人造成了严重的精神创伤。什么？这个人18级了？我尼玛我才10级啊！卧槽，有被打击到。陆安无奈的叹了口气，对工作人员说道：“现在我可以进去了吧？”工作人员点头如捣蒜：“可以了，可以了，您请进。进入测试空间后，耐心等通知就可以了。祝您取得好成绩。”陆安在众人羡慕的眼光的中接触到蓝色漩涡，身形逐渐消失。陆安出现在一处铺满黑色地砖的地方，这就是测试空间吗？陆安仔细打量着，四周看不见边界，仿佛这处空间没有尽头一般。陆安也没有发现其他同学的身影，放眼望去，只能看见一块块标准大小的黑色地砖。至于天空上，更是什么都没有，只有一片黑暗。陆安将莉莉丝跟怨魂从体内释放出来，准备战斗。莉莉丝兴奋地挥动着皮鞭，白皙的腿上隐约能够看见一道有些泛红的痕迹。机械冰冷的声音突然四面八方传来：“高考实战测试即将开始，请各位考生做好准备。考试中禁止使用道具，背包空间将会暂时封禁。考试过程分为4个阶段：基础测试阶段、进阶测试阶段、无限测试阶段、挑战测试阶段。在考试过程中，如遇任何危险，可随时选择退出，请各位考生注意安全。高考是全世界都在实施的一种选拔方式，各个帝国都十分重视这场考试。试炼空间监考中心，一群表情十分严肃中年男女坐在高位，他们是本次大考江安市的监考人员，分别来自各个学府以及华夏帝国高层。每个拿出去都是有头有脸的大人物，在他们座位面前有一张电子屏幕，屏幕中出现了各个试炼空间的实时画面，他们可以随意切换，方便实时了解试炼空间中的情况。基础模式开始，测试时间20分钟，超时或为全部击杀者基础测试0分。伴随着声音落下，陆安的面前突然出现了15只毒箭蛙，模样与新手副本中的一模一样，不过等级却调整到10级，属性也获得了相应加强。毒箭蛙出现后，便想要在第一时间向陆安发起攻击。怨魂飘了出来，轻轻一作，15只毒箭蛙瞬间死亡，全部秒杀。陆安瘪了瘪嘴，
才15只，都不够怨魂分的。不过陆安并没有收到任何经验值提示，更不用提装备了。看来在这场测试中都没有任何物品或者经验可以爆出了。陆安无聊地坐在地上，莉莉丝卖力地为陆安捶腿。陆安叹了口气道：唉，看来要无聊的等着20分钟了。而此刻试炼空间监考中心中，这些监考员正在百般无聊地看着试炼空间的一举一动。今年基础测试选择的怪物好像还不错，10级的毒箭蛙。是啊，毒箭蛙的等级虽然低了点，不过有15只的数量，对于战斗能力比较薄弱的学生还是会造成不小的麻烦，正好可以用来测试他们的战斗技巧。看来今年负责测试的人还是很用心的。几个比较熟络的监考员轻声细语说道。突然角落中一个监考员发出一声惊呼：卧槽，这个考生面前的毒箭蛙怎么都死了？而且为什么他高考还有美女捶腿啊？第51章再见面，熟悉的白狼王。其他监考员，他的试炼编号是00233333。一时间，所有人面前的屏幕都切换到了陆安的试炼空间。画面中，莉莉丝正在用她的小手轻轻消除陆安昨晚奋战的疲惫，一旁还有20只面目狰狞的怨魂正在当观众。至于那15只毒箭蛙，早已经翻着肚皮躺在地上，显然已经死得不能再死了。一位颇有姿色的女性监考官喃喃道：她身边那个是什么？魅魔吗？好美啊！监考员们面面相觑。现在的重点是魅魔美不美吗？终于有人好奇地点开了陆安的个人信息，顿时如遭雷劈，喃喃道：他是18级的恶魔术士，这合理吗？18级恶魔术士秒杀，这几个词语看起来好像没问题，但是将这3个词语组合在一起就很令人震惊。18级，我们华夏帝国，全世界有人在高考的时候达到过这个等级吗？试炼空间监控室中突然传来了一声沉稳的男声：没有，从来没有。男人穿着一身低调的黑色西装，其他监考员都对他露出了尊敬的神色。他是江安市高考的总负责人聂成双，72级，圣光剑士，已经达到了3转的隐藏职业强者。聂成双对着一众监考员说道：正是因为从来没有，他的事情会上报给华夏高层。各位监考员在观察他的同时，还请不要忘记了其他考生。各个监考员这才回过神来，将画面切换至其他人。咦，这个女生还不错啊，红莲剑士，好像是隐藏职业。画面中夏荷手持烈焰长剑，对着面前还剩下的5只毒箭蛙用力一挥，一道火红色的剑气从长剑中绽放，对5只毒箭蛙都造成了大量的伤害。夏荷一个箭步冲上去，一剑一个对毒箭蛙进行点杀，很快便将毒箭蛙清理一空。等级也还是挺高的，不过战斗技巧似乎要弱一点，耗费了较多的体力。这个学生在干嘛？怎么身上全部发紫了？这孩子得中了多少毒啊？一个刚刚满9级的学生手里拿着一把生锈的铁剑，面前的10只毒箭蛙对他正在进行疯狂的喷射，连带着他的皮肤都被喷成了紫色。无奈之下，只能高呼放弃。众监考员顿时感觉舒坦了，这才是正常的打开方式吗？虽然基础测试的难度并不算高，但也依旧有不少考生在这一关遭遇滑铁卢，尤其是陷入中毒状态，最后只能无奈选择放弃。考试空间中，机械式的声音再度响起：基础测试结束，考核完成，获得积分100点。所有考生的面前突然出现了一块信息面板，上面显示着每个学生本次考试的成绩以及排名。在14323人中，陆安的名字位居榜首。陆安所用时间 0.05 秒，本次获得积分100，总积分100。夏荷所用时间1分46秒，本次获得积分100，总积分100。孙野所用时间1分50秒，本次获得积分100，总积分100。方言所用时间2分38秒，本次获得积分100，总积分100。这一次测试只是为了进行初筛，难度并不算大，所以只要通关了便可以获得100点积分。能够体现实力的地方便是在大家所消耗的时间上。夏荷看着自己面前的信息，嘴角扯出了一个夸张的弧度，只花了1分46秒。如果不算上陆安的话，我应该也算是打破了记录吧。夏荷现在已经自动将陆安屏蔽了，就算陆安做出什么奇怪的事情，他都会觉得很正常。至于第一，那就更正常了。要是陆安没有获得第一才不科学好吧。不过并不是所有人都像夏荷一般，一时间测试空间中爆发了激烈的讨论。0.05秒，他是开了全屏秒怪吧？我怀疑他那儿出现的怪物只有1级，这他妈直接非人类了。有黑幕，我要申请核查，他的数据一定有问题。虽然一众考生无法看见彼此，但在这一刻大家达成了共识，陆安的数据一定有问题。聂成双的声音突然在每一个测试空间中响起：我是江安市高考总负责人聂成双，陆安同学的数据真实有效，其余同学若有异议，可在考试后申请审查，考试期间再度质疑。
扣除1半积分，取消考试资格。所有学生瞬间哑火。方言咧嘴笑道：“真不愧是老陆啊，这应该高考中第一次专门为学生澄清某件事情吧？这就是牌面啊！”陆安则是面无表情，静静地等待下一轮测试。进阶测试开始，请各位战斗职业者选择挑战难度。陆安的面前出现了一排排选择：普通级、困难级、噩梦级、地狱级。监考中心所有监考老师都不约而同地切换至陆安的页面，想要查看陆安在这次考核中的表现。陆安不假思索选择了地狱级。我倒要看看这个地狱级跟副本里有什么区别。难度已选择，地狱级难度挑战成功，额外加分100%。挑战任务：在白狼王的攻击下坚持10分钟。陆安的面前突然传来了熟悉的威胁低吼声，一只身形壮硕如牛的白狼王出现在陆安的面前，并且他的额头上还有一小撮白毛。白狼王 BOSS 等级13，力量400，敏捷400，精神400，体力400。技能：狼王呼唤、血腥撕咬、嗜血强化、狼嚎、兽王震慑。好家伙，属性跟外貌跟地狱级狼窟副本一模一样。陆安皱起了眉头，现在自己18级的情况下，哪怕只是怨魂的精神都已经达到了2700，这狼王可能撑不住10分钟啊。不过既然只是要求时间，那就算我把他打死了，应该也是完成吧。监考中心里，众人看见陆安皱眉都松了口气，看来哪怕是他面对这只白狼王也有些压力。第52章再度秒杀，提前开启无限测试。地狱副本中的白狼王，哪怕是组队，应该也至少15级以上的人才敢挑战。他虽然有18级，但毕竟只有一个人，有压力倒也正常。有一个监考员说出了其他人的想法，不过话音刚落，画面中陆安身边的一只怨魂便向这只狼王飘了过去。想要用怨魂缠斗住狼王吗？哼，狼王的兽王震慑可不是吃素的，人海战术对狼王不。这位监考员的话还没说完，突然瞪大了眼睛，就像被人扼住了喉咙一般。那怨魂快速接近狼王后，轻轻的一嘬，就只是轻描淡写的一嘬。狼王族。陆安再度盘腿坐下，莉莉丝继续按摩中，不知道这次要等多久。陆安突然后悔了，自己应该带副扑克牌进来的。监考室中鸦雀无声，又秒杀了。毒箭蛙你瞬间秒杀，虽然离谱，但多少还带点谱，毕竟等级很低，加上属性值也一般。可是白狼王你也瞬间秒杀。只有聂成双看着屏幕笑了起来，对工作人员吩咐道：“不用让他等待10分钟了，白狼王既然死了，那这个测试他已经完成了。开启下一个测试吧，我想看看他的极限在哪里。”进阶测试挑战结束，考核完成，获得积分200点，获得额外奖励积分200点。突然响起的声音将陆安吓了一跳，原来还可以提前交卷吗？陆安面前的排行榜实时更新，陆安以总分500点积分遥遥领先第2名的夏荷。其他监考员履行着自己的职责，查看其他考生的情况。咦，这个叫夏荷的也很不错呀，选择了噩梦级难度。整个江安市选择噩梦级难度的有5个人，3个隐藏职业，2个高级职业。不过已经有1个人出局了，另外一个高级职业的感觉也有点够呛。我也看见了，那个叫孙野的还不错，好像是飓风法师。他应该不是学校出来的，战斗技巧很细腻，家族培养的吧？哎，这么说起来，今年我们江安市人才辈出啊！要不是有那个叫陆安小怪物，他们这几个也都不错。夏荷跟方言的挑战比起陆安的就简单多了，他们的场景变换成了哥布林部落副本，而他们要做的便是在噩梦级的哥布林部落副本中击杀50只哥布林战士以及10只哥布林法师便可以完成。最大的难点是在于哥布林怪物都是以小队为单位出现的，要如何做到陷入围攻而尽量减少受到的伤害才是最重要的。方言利用自己职业的优势，偷袭杀死了2只哥布林战士后，将盾牌挡在自己身后，连忙跑路。眼睛随意一瞟，看见了陆安的积分。卧槽，老陆牛逼！地狱级的都已经解决了，那我还跑锤子，干他丫的！斗志高昂的方言停下脚步，拿着盾牌转身，眼前出现了一颗橘红色拳头大小的火球。炙热的高温让方言下意识的举盾，技能盾反发动，火球轰在盾牌上，如同光线照射在镜子上反弹了回去。火球重新落在那只哥布林法师身上，这只哥布林法师身旁还有3只哥布林战士。方言嘿嘿一笑，本来还想摆出一个帅气的 pose， 这个反击回去的火球却彻底惹恼了这只哥布林法师。法杖举起，火球连射，突突突的火球犹如加特林一般向方言射来。方言的大脸瞬间变囧，干，还是没有老陆牛逼啊！怀念我负责嘎嘎的日子。无限测试开始，本次考核不限制时间，考生需要尽可能的击杀更多怪物，
每一只死亡的怪物都将换算成为积分。下一波怪物刷新会在10分钟后。请考生量力而行，如遇危险，请立刻选择结束挑战。无限模式吗？陆安嘴角扬起了一丝弧度，真好，至少自己不会无聊了。前方突然出现了各式各样不同的怪物，有拿着战斧的哥布林战士，也有陆安很熟悉的火精灵，甚至还有陆安之前没见过的牛头人、鸡头哥。不过他们的等级倒是都被限制在10级，属性值更是十分均匀，4维都只有100点，算是标准的属性模板。但他们的数量却极其恐怖，仿佛一眼看不到头一般。一旦落入了他们的围攻中，各种层出不穷的技能也够陆安吃一壶了。监考室中，诸位监考官相互对视了一眼，却迟迟没有发表意见。打脸来得太快，陆安的每次行动都出乎了他们的预料。但是看着画面中显示出的那密密麻麻的怪物数量，众人终于松了一口气。有人开口说道：“这一次他总不可能再秒杀了吧？”他这句话立刻打开了话匣子，所有人七嘴八舌地讨论起来。怎么可能呢？这些怪物虽然属性一般，但是量足足有200只。怪物的技能各有不同，更不乏控制技能，一旦陷入怪物巢中，就很难再翻身了。对啊，每年的无限模式才是真正拉开差距的时候。一只怪物30积分，尤其是大范围攻击的法师，在这里才是偷分的好时机。偷分也是有技巧的，前面要是浪费了太多技能，到这里没蓝了，那才是没蓝的法师不如鸡。突然有人发现陆安有动作了，立刻提醒道：“别说了，他开始行动了。”所有人立刻集中注意力到屏幕上。在陆安的操控下，莉莉丝跟一只怨魂向着冲来的怪物朝冲了过去。他要干什么？只凭借2只召唤兽就想要解决这些怪物吗？他身边的那些怨魂为什么不行动？想要打拖延战术吗？可是10分钟会出现的新的怪物，可不意味着这些原本的怪物会消失。越来越多的怪物只会让人绝望退出。不对，你们看，那2只召唤兽的速度是不是太快了？此刻莉莉丝跟怨魂齐头并进，像是2道闪电一般迅速接近着怪物巢，直到莉莉丝的长鞭都已经能够攻击到第1只怪物。陆安的嘴角突然扬起了一丝笑意。瞬闪，第53章无限测试，秒杀怪物群。莉莉丝带着怨魂同时消失，再度出现便已经身处在怪物的正中央。这些怪物第一时间便将仇恨专注在刚刚出现的莉莉丝与怨魂身上。一时间，小火球、战斧投掷、犄角暴踢，各种技能都是瞬发。陆安淡定地释放技能，深渊献祭，目标怨魂。身处在怪物中心的怨魂身躯突然破碎，死亡波纹绽放。那恐怖的无形死神第一次在测试空间中出现，顿时惊呆了所有人。刚刚还在张牙舞爪的怪物顺着死亡波纹的扩散方向倒下，就像是纸糊的一般。至于他们所释放的那些技能，落在莉莉丝身上更是连印记都没有留下。几乎是瞬间，整个测试空间中便又恢复了平静，只留下了陆安和他的召唤兽孤独地站立在测试空间中。监考室中鸦雀无声，安静的连一根针都能听得见。片刻后才传来了齐刷刷吞咽唾沫的声音。又双弱卓秒杀了，他真的是新生？这是什么技能？为什么我从来没有听说过？还有他那个召唤兽刚刚使用的位移技能是一转后的刺客才能学习的瞬闪吗？所有人都震惊了。陆安一次又一次打破了他们心中的极限。陆安的嘴角扬起一丝笑意。莉莉丝的瞬闪技能只有5分钟的冷却时间，自己的深渊献祭是10分钟，而怪物刷新时间也是10分钟，那就简单多了。只需要在每一波怪物刷新后，由莉莉丝带着一只怨魂瞬闪到怪物群中当人肉炸弹就行了。这边陆安已经清理完第1波无限模式的怪物，等待下一波怪物刷新的时候，有一名考生穿着一身高贵的华服站在一栋废墟之上。他就是目前排名第3的孙野，14级的飓风法师，选择的也是噩梦级的哥布林部落副本。现在右上角的显示的任务要求只剩下最后一个没有完成，击杀哥布林战士50%49%。不过孙野并没有在意，仿佛在任由时间一点一滴过去。有不少监考员都注意到了他的行为，露出赞扬之色。这个考生还不错，知道利用考试时间来恢复自身状态，以最好的情况去面对无限模式里的怪物。孙野一直关注着积分榜单上的信息，已经有3个人完成了进阶测试，这一点从他们增加的分数便可以看出来。孙野的排名也由原本的第3名降低到了第4名。看着上面显示的陆安、夏荷、方言的积分变动，孙野的嘴角扯出了一丝嘲讽的笑容。居然都不知道保留自己的状态吗？还有人选择了地狱级的难度，能够通过，想来还是有些能力。可惜只知道蛮干是没办法成为第1的。与此同时，监考中心已经将实时统计本次高考的情况传递了出去。截止到目前，今年高考参加人数共计15631人，第1轮基础测试已结束，淘汰1308人，
通关14323人。第二轮进阶测试正在进行中，已淘汰5618人，剩余8702人依旧在进行测试，已有3人通关。目前总积分排名情况如下：第一名陆安，积分总计500点；第二名夏荷，积分总计400点；第三名方言，积分总计400点。慕言看着公布出来的这份数据，呼吸都变得急促起来。他身边几位交好的校长无不羡慕道：“老穆，你这起飞了呀！通过的3个人里2个都是你们二中的。”“对啊，而且就连那个夏荷也是因为陆安才有这个等级的。你这今年的重点肯定跑不掉了，说不定还能捞个全国第一呢。我看陆安有机会啊。”“那可得说好了，老穆你这得请客啊！”慕言眉开眼笑，豪情万丈的挥手说道：“不就是请客吗？小问题。陆安要是全国第一，我请你们吃最贵的5星级餐厅。那这可是你说的，我录音了。”测试空间中，10分钟的时间对陆安来说如此漫长，幸好还有莉莉丝相伴，为陆安平淡的等待时间增添了一丝乐趣。前方的视线尽头终于出现了大量的怪物身影，跟之前的相同的怪物浪潮再度出现，不过他们的等级倒是清一色的变成了12级，4维属性也变成了120点。陆安困得打了个哈欠，随手一挥，莉莉丝与怨魂再度出发。监考中心的众人瞪大了眼睛，他要干嘛？这些怪物的属性可是加强过的，他不会还要……话音刚刚落下，莉莉丝带着怨魂的身形再度消失，深渊献祭如期而至。清场，震撼的画面再度出现，成堆的怪物就像纸糊的一样，都不用风吹，自己便倒下死亡。12级的怪物群，还是一个技能秒杀，他的技能是有多变态啊？他真的是新生，不是那个大佬来逗我们玩的吧？有人苦笑一声说道：“我开始担忧一个问题，这场测试对他而言有意义吗？高考本来就是为了测试考生的战斗技巧以及战斗能力，现在的这些怪物根本不足以对陆安造成麻烦，甚至连其他技能都没逼出来。”聂成双紧皱眉头，对众人说道：“不用着急，陆安的实力强是好事，至于他的极限总会测试出来的，我们这可是无限模式，只要怪物的等级提升上去后，他自然无法秒杀，到那时我们就能知道他的真实实力了，最多我们就是多花费点时间罢了。”一众监考官纷纷点头，算是认可了聂成双的判断。聂成双注视着画面中那个盘膝享受按摩的少年，嘴角露出了一丝笑意。他当了这么多年的高考负责人，像陆安这样让他头痛的还是第一个。监考员也开始将视线转移到还在进行无限模式测试的夏荷身上，一只只凶残的怪物不断的向夏荷袭来。夏荷提着长剑，面对前方数不胜数的怪物，凝聚力量大喝一声：“烈焰十字斩！”第54章，全国第一一定是我的！火焰长剑在空中划出了2道火焰剑气，形成了一个十字，向怪物群中落下。凡是被剑气接触到的怪物都陷入了濒死状态。夏荷冲上前去，一剑刺入怪物心脏，完成了致命一击。观看的监考员惋惜道：“可惜了。”夏荷完成这一击后，也发现了不对劲，自己竟然已经深入了怪物群中。夏荷脸上露出了一丝不甘之色，踩在一只已经死亡的怪物的身上，身形高高跃起，避开了向自己袭来的攻击。还在半空中的时候，夏荷便已经发动了技能红莲乱舞，迅速发起斩击，每一击落在怪物身上都会爆发强烈的红莲剑气，不仅仅对攻击到的这只怪物能够造成大量伤害，还会对附近的敌人造成附加的剑气伤害。夏荷的长剑快速挥动，因为速度太快，在监考员的画面中甚至出现长剑残影形成的一朵莲花。监考员赞叹道：“知道自己深入险境，索性爆发，将所有伤害全部打出，以造成最大的伤害，还算果断。”这一套爆发下来，夏荷身边的怪物都已经被清空了。不过夏荷也力竭，大口喘着粗气，额头上更是有着豆大的汗珠。虽然自己击杀了一部分怪物，但是依旧还有海量的怪物群在袭击自己。看着源源不断飞来的技能，夏荷毫不犹豫地选择了结束挑战。面前的怪物瞬间消失，从天空中落下了一道光柱，照耀在夏荷身上。夏荷身上的轻微伤势立刻开始恢复。机械的声音响起，无限模式测试结束，考核完成。累计击杀怪物23只，获得积分690，累计总积分1090。请考生耐心等待所有人结束无限模式，结束后会统一开启挑战模式。夏荷眼前的排行榜也进行了更新。第一名夏荷，积分总计1090点；第二名方言，积分总计860点；第三名黄亚轩，积分总计531点。而原本第一的陆安已经掉落到了20名开外去了。方言在无限模式中虽然已经竭尽全力，但是毕竟缺少范围性输出，导致他并没有拉到太多优势。看着自己的分数达到了1090，夏荷忍不住发出了土拨鼠尖叫：“啊，太棒了！
我居然和去年的冰雪女神分数一样，这就是我和偶像的羁绊吗？那以后会有人叫我红脸女神吗？还没来得及切换页面的监考官默默地点击了静音按钮。每年的无限模式才是高考的重头戏，因为有无数人将赛道瞄准在这里，想要弯道超车。比如孙野，身为隐藏职业飓风法师，拥有强大的范围群攻技能，又在上一轮测试中将蓝亮精神都恢复到了最佳状态。望着前方出现的怪物群，孙野咧嘴一笑：今年的省状元，不，全国状元一定是我的。技能飓风卷发动。孙野的手掌心中出现了一道小型的龙卷风，仔细看去，龙卷风中隐约还有着灰色的光芒闪过。轻轻一抖，龙卷风迅速便大向着那群怪物飞去。龙卷风成功将这些怪物全部吸附在一起，不仅能够造成持续性的伤害，并且控制时间更是长达3分钟。只不过这种控制并不稳定，在龙卷风中，敌方生物也可以正常使用技能，用来与人对战的话，一旦对方等级超过孙野太多，或者拥有位移技能，都能轻松摆脱。不过用来控制怪物确实很好用，不少怪物在龙卷风中对孙野释放技能，而孙野的脚下出现了2团飓风，速度暴增，躲避着火球锋刃这些远程攻击技能，同时一发发飓风爆弹向着这些怪物释放，每一发技能落在怪物身上都会爆发出一个小型的风压，如同一枚小型炸弹一般。就这样，孙野精准点杀着被龙卷风限制的怪物，1只、2只、23只、24只，孙野精准把握着自己的蓝量，终于在龙卷风消失前将蓝量全部打空，累计击杀26只怪物。孙野脸上露出了满意的笑容，这才是艺术啊！看着因为失去控制向自己扑来的怪物，孙野笑着选择了结束挑战。怪物的身形逐渐消散，无限模式测试结束，考核完成，累计击杀怪物25只，获得积分780，累计总积分1180。请考生耐心等待所有人结束无限模式，结束后会统一开启挑战模式。孙野的名字瞬间登顶，出现在排行第1。孙野排行榜上扫了一眼，前10都没有看见陆安的名字，喃喃道：果然是在前面消耗了太多，导致最后一关发挥失常吗？不过也不重要了，去年的全国第1也才1120。第1一定是我的。监控中心，众监考员根本没注意孙野，他们现在都专注在陆安的测试上。这一波出现的怪物已经达到了18级，跟陆安自己的等级平级。监考员都已经妈了，陆安前面已经秒杀了2波怪物，分别是14级跟16级的，这不管是放在哪一年都是惊人的成绩。要知道这个模式虽然叫做无限模式，事实上就连第一波刷新出来的怪物都几乎没有学生能够清空，更别说这么多波了。如果说前面的怪物陆安是凭借等级优势进行的碾压，那这波跟陆安等级相同的怪物便是最好的测试对象。这次应该也许不会秒杀了吧？不可能秒杀，你们看陆安的蓝量已经见底了，也该见底了，这么恐怖的技能浩蓝绝对不低，那这次可以看见他身边那个魅魔出手了。不少人都露出了期待的神色，毕竟测试空间中可是无法使用道具的，想嗑药都不行。陆安也发现了自己蓝量的消耗，深渊献祭虽然好用，不过确实消耗巨大，但是蓝量消耗算什么？技能生命分流发动，陆安的生命值瞬间减少了 5%， 而蓝量则是恢复了 10%。 卧槽，他不会是作弊了吧？为什么蓝量恢复了？有人迅速查找着关于恶魔术士的资料，生命分流，这是恶魔术士的技能，不过这个技能应该是消耗 30% 的生命值，恢复 10% 的蓝量才对。他的技能等级似乎高得离谱啊！虽然这种技能不需要杀怪物进行提升，但是难不成他在家一边嗑血药一边练习生命分流吗？第55章区区弹丸之地也敢来挑衅。释放了一次生命分流后，陆安并没有停下来，这个技能的冷却只有1秒，陆安几乎是冷却刚好便继续释放，直到陆安的蓝量恢复至满额，生命值也随之降低到了 50%。 莉莉丝与怨魂这对搭档再度出手，闪烁出现在怪物群中，深渊献祭，无形的死亡波纹扩散，成堆的同级怪物如同割草般死亡。监控室的众人如遭雷劈，有人从座位上跳了起来，就离谱，这他妈是同级的怪物，为什么他能秒杀？等等，这次有一只怪物没有死。有人敏锐地注意到了，在怪物群的最后，有一只落单的野狼并没有被波及，依旧执着地向陆安冲了过来。陆安的技能刚刚才释放过，这次总不能继续秒杀吧？所有人的目光都牢牢地锁定在这只野狼身上，想要知道陆安会做出怎样的处理。野狼迅速接近，陆安嘴角扬起了一丝笑意。这只野狼当然是陆安刻意留下来的，自己的生命值消耗了一半，还是恢复成满值，看起来比较舒服。生命汲取，一条白色的生命连接从野狼的身体连接到了陆安。这只野狼现在跟陆安同级，
体质本来跟陆安就相差无几，野狼的血条以每秒1%的速度下降，而陆安则是以1%的速度上升。同时，还有一只怨魂出现在野狼身边，吸引了野狼仇恨，任由野狼攻击。50秒后，陆安的血量便恢复到了满值。一直抵挡着野狼攻击的怨魂，这才对着这只野狼嗦了一口。野狼族！监考室的众人目瞪口呆。恶魔术士真的是废物职业？为什么我看到了一个全能的职业？他有强大的召唤兽，有群攻技能，还能自己奶自己。我真的不理解，他们的世界观都被颠覆了。为什么陆安的测试看起来一点都不科学啊？就连聂成双眼里都忍不住流露出些许惊讶。正在此时，一个新闻悄无声息的在网络上全面爆发：樱花国新生第一人久不穿内裤挑战华夏帝国新生强者，但求一败。新闻中还附带一个久不穿内裤录制的视频，视频中出现了一名樱花国的少年，他阴沉的脸色配合上鹰钩鼻及其樱花国特色的样貌。各位华夏帝国的新生强者们，我仅代表个人向你们发起挑战，我会在你们高考测试的最后一轮等待你们，希望你们不要让我失望。不止监考试，几乎全华夏人都收到了相关的消息，瞬间网络上的舆论爆炸了。我靠，尼玛一个弹丸之地还敢挑战？我们随便一个市，不对，一个县的强者出来都能摁死他，打，让他知道痛。妈的，什么东西啊？现在无限测试应该已经都结束了吧？成绩排名呢？赶紧把那个狗日的卵蛋都给他打爆！聂成双面色阴沉，其他市都已经结束了无限模式，唯独他们江安市因为陆安还在进行中没有结束。几位监考员问道：怎么办？从现有的积分来看，孙野目前第一，可等陆安出来后一定不是这个结果。我们不结束无限模式的话，孙野他们无法进行下一步挑战。聂成双摆了摆手，我知道，可是现在结束对陆安很不公平。10分钟后，另一个视频再度出现，久不穿内裤满脸失望地站在一处白玉擂台上，视频故意切转了周围，一个人都没有。久不穿内裤朗声说道：我很失望，我以为华夏帝国是一个崇尚实力的国家，没想到竟然没有人敢于参与挑战。不过我也理解，或许人都会很难接受自己的失败。不管怎么样，我会继续等下去。由樱花国暗自操纵的媒体迅速将这些信息广泛传播。堂堂华夏借口无限模式未结束，避而不战，已知必输。10分钟前的新生挑战，华夏帝国不敢应战。我们这一代新生究竟怎么了？网络上的华夏人民更是议论纷纷。怎么回事？为什么还没有结束考核？以往都不需要这么久吧？妈的，我好气啊！要不是老子是裁缝，我真的想上去2下给他打死。真的不敢打。今年的新生干什么吃的？江安市监考室中，聂成双的手机都快被打爆了。聂成双竭力解释道：是，可是现在陆安还在测试中，中断测试他会少很多积分，这对他不公平。这些积分在学府都十分重要。一个苍老的声音从电话那头传出来，樱花国那边在施压，并且还在国际方面捏造新闻，称我们的职业者都在衰落。你看看现在他们安插的媒体间谍都在传播些什么消息，对方是有备而来的。特事特办，先结束考核，陆安继续测试，让其他人去收拾那个叫什么没穿内裤的杂碎。聂成双看着手机上不断弹出的恶心标题，沉重道：我明白了，我知道该怎么做了。聂成双挂断电话后，立刻接管了原本机械的提示音，对除了陆安之外的所有考生说道：无限模式测试结束，排名前3的考生请准备好进入下一轮挑战测试，其余考生请通过试炼空间中的传送漩涡离开。其他监考员忍不住问道：正常的挑战测试应该是同是前3，积分低的可以挑战积分更高的，胜者拿走对方10%的积分。现在这个挑战怎么办呢？聂成双摆手道：现在既然樱花国发起了挑战，先一致对外，其他事情再说。看着其他考生逐渐离开，聂成双眼里闪过一丝担忧之色。既然樱花国敢这么大肆宣扬，真的会打没有准备之仗吗？樱花国可是出了名的小动作不断的。孙野、夏荷、方言同时从试炼空间中消失，再度出现便已经在一处极其开阔的白玉广场上。除了他们3人之外，还有其他市的新生也出现在这里。每一个人头顶都公开着信息以及对应积分。夏荷下意识地四处张望着，却发现没有看见陆安的身影。难道陆安还在测试？夏荷隐隐猜到了这个可能性，毕竟还在测试空间中的时候，陆安的信息便一直没有刷新。而现在出现在广场上的所有人，没有一个人的积分超越了孙野。所有华夏帝国考生强者眼前突然都出现了一行信息：挑战测试要求，击败樱花国挑衅者，获得对方积分奖励30%。注：本轮挑战全国实时直播。第56章，我敬你是条汉子。孙野牛逼！挑战测试要求，击败樱花国挑衅者，
获得对方积分奖励30%。注：本轮挑战全国实时直播。什么情况？樱花国人跑来挑衅了？夏荷等人顿时呼吸急促，他们之前在测试空间中根本不清楚发生了什么，现在才知道居然樱花国有人前来挑衅，顿时怒上心头。两国早就有摩擦，但是没有明面上爆发冲突，这次对方竟然敢来挑衅。你区区一个弹丸之地，凭什么来我们华夏帝国挑衅？大家都是一腔热血的少男少女，谁没有一颗熊熊燃烧的爱国之心？所有华夏新生齐刷刷地看向最中心的擂台，那里面已经站着一个赤裸着上半身的男人，他的头顶更是有着一行信息：久不穿内裤，16级，通灵师，1000分。见到擂台四周终于出现了人，久不穿内裤的嘴角露出了一丝嘲讽：华夏一族终于敢应战了吗？我还以为你们都是缩头乌龟，不敢露头。久不穿内裤用的是十分标准的华夏语，方言踏出一步，怒骂道：你他妈骂谁呢？内裤都不穿在这里叫什么？久不穿内裤虽然会一些中文，但并不是特别流畅，无法理解方言所说的后半句。不过他注意到了方言头顶的积分数字，嘲讽道：你只有860积分，弱者不配跟我交手。久不穿内裤指向了孙野说道：你分数最高，上来受死！孙野死死地盯着久不穿内裤，你要战，那便战。孙野眼里燃烧着怒火，一步步地向擂台走去。华夏终于应战的消息也传播了出来，并且开启了实时的直播画面。所有人都看见了孙野向擂台走去，直播画面上弹幕清一色的为孙野加油。妈的，打死他狗日的，跑来挑衅！孙野加油！这个通灵师是什么职业啊？管他什么职业，孙野还是飓风法师呢，更强！打他妈的！孙野加油啊！这处擂台占地有着500米的大小，擂台上还被施加了特殊的规则，不会被破坏。只要在擂台上喊出认输2个字，擂台赛便会结束，双方无法再继续进行攻击。孙野与久不穿内裤各自站在擂台的两边，久不穿内裤嘴角浮现一丝冷笑，只要将这个华夏的第一人击败，华夏的颜面便会荡然无存。随着擂台上空的倒计时结束，孙野迅速向后退。作为法师，拉开距离才是获胜的关键因素。孙野的右手中已经开始蓄力，飓风卷已经准备就绪，而久不穿内裤不慌不忙，单手结印，一道道专属于通灵师的符印在其手上浮现，最后更是在地上一按，通灵！血腥阁，一只体型像一头牛似的蛤蟆出现在久不穿内裤面前，其皮肤呈现血红一般的颜色，如同拳头大小的眼中闪烁着冰冷的黄光。血腥阁精英，等级13级，力量200，敏捷300，精神300，体力200，技能未知。久不穿内裤故意显摆的将他的召唤兽属性公开，只隐藏了技能。所有人脸色一变，这个属性甚至都接近同等级的 BOSS 了。孙野真的能够应付吗？久不穿内裤跳上去，站在血腥阁的头顶，一道黑色的光柱连接了血腥阁与久不穿内裤。孙野表情凝重，慎重地向着这只丑陋的蛤蟆扔出飓风卷。飓风卷迎风变长，迅速变大，产生了强大的吸引力，将血腥阁困在了其中。孙野心中镇定，虽然对方等级比自己高出2级，但飓风卷至少可以控制他1分钟，除非对方有位移类技能，否则不可能脱离。在如此远的距离下，对方就算有技能能够跨越这么远攻击，自己也能轻松闪避。趁现在，孙野立刻释放飓风爆弹，每一发都射向了血腥阁头顶的久不穿内裤。飓风爆弹在空中迅速接近，临近久不穿内裤的时候瞬间爆炸，却并没有起到任何作用。这些伤害全部都被黑色光柱弹开了。久不穿内裤嘴角浮现出一丝轻蔑的笑意。血腥阁脚下黑光一闪，速度与弹跳力都获得了惊人的提升，竟然直接跳出了飓风卷的控制范围。孙野心中一惊，这怎么可能呢？按理说，面对久不穿内裤技能效果或许会打折扣，但不可能这么轻松摆脱才对。不对，那道黑色光柱与黑光不对劲。血腥蛤已经挪动着身躯靠近，孙野无法细想，左手为自己释放了飓风急速，另外2团小型飓风出现在孙野的脚下，右手凌空虚化了一个特殊的图案，一个小型的灰色飓风一闪而过，一根细长的舌头突然从血腥蛤的嘴里射出，孙野转身逃离，可那根舌头上黑光再度出现，速度陡然提升，重重的击中孙野。孙野的身体失去平衡，瞬间倒地，生命值也少了多半，想要从地上爬起来，却感觉身体一阵麻痹。不好，中毒了！久不穿内裤站在血腥蛤头顶，来到孙野面前，从血腥蛤身上跳了下来，一脚踩在孙野的脑袋上。这就是你们华夏的第1名？有点失望，怎么这么垃圾啊？
孙野被踩在脚下，双目圆瞪，眼睛里都快要喷出火来。久不穿内裤狞笑道：“小垃圾，代表华夏认输吧。”孙野虽然被麻痹，失去了行动能力，但依旧艰难地咬牙骂道：“士可杀，不可辱！我华夏不可能认输。”哦，这可是你自己说的。久不穿内裤嘴角扬起了一抹残忍。方言在场下瞪大了眼睛，为什么他不认输？夏荷嘴唇咬得死死的，身体气得颤抖，因为他现在是代表的华夏，而不只是他自己。久不穿内裤扯住孙野的头发，将他提了起来，脸上的鞋印还清晰可见。他并没有着急结果孙野，像是在展示自己的猎物一般。这一刻维持的时间越久，他想要达成的效果也就越好。却突然看见孙野强行张开嘴，艰难地说道：“爆！”久不穿内裤脸色一变，扔下孙野就想要离开，但是已经晚了。在孙野的右侧，一道压缩后的飓风突然炸裂，一道道具锋刃从中炸裂射出，将孙野的身躯刮出了一道道深可见骨的伤痕，鲜血瞬间涌了出来。久不穿内裤危机关头身上突然冒出了一道黑光，将大部分锋刃弹开了，只有少许锋刃命中，造成了轻微伤势。孙野强挺着最后一丝意识，看清了久不穿内裤的伤势，眼中闪过了一丝失望，还是没能成功啊。一开始孙野就发现了不对劲，所以故意在刚刚的位置释放了另一个技能飓风引。提前释放一道隐蔽的飓风，可以自己选择释放时机，爆发后会形成无数的飓风刃，造成大量伤害，哪怕自己身受重伤甚至死亡也要拉他下水。因为华夏不可辱。孙野闭上双眼倒在擂台上，身形也缓缓消失，他已经完全丧失了意识，被传送离开。观看直播的人群全部沉默，随后直到第一个人打出了弹幕，其他人都纷纷跟了队形。孙野，我敬你是条汉子！孙野牛逼！孙野牛逼！孙野牛逼！第57章通灵，八岐大蛇。血液一滴滴落在擂台上，久不穿内裤头上的积分变成了1118，但他并没有任何喜色，自己的目的根本没有达成。久不穿内裤站在擂台中央，身边是那只巨大的血腥蛤，对擂台其他众人嘲讽道：“你们的第一名都已经这样了，还有人敢站出来吗？只要没有人敢于挑战自己，那么结果还是一样的。”久不穿内裤张狂地看向四周的其他考生，其他的考生中也有些14级的强者，却不敢跟他对视，下意识低下了头。他们自认为都打不过久不穿内裤，上去丢脸的话，那可是丢到全国的。久不穿内裤笑了，只身一人压得全华夏没人敢吱声。方言的一张大脸长得通红，正要不管不顾的上场，夏荷突然伸出手拦住了方言。清脆的女声响起：“我来。”夏荷拿着一柄燃烧着火焰的长剑，一步步向着擂台走来。久不穿内裤皱起眉头，这才发现原来华夏帝国居然也有一个16级的新生。方言在擂台下看得心中着急，这个久不穿内裤有些不对劲，夏荷姐真的能撑得住吗？老陆啊，你人呢？你人哪儿去了？妈的，出来打死他丫的呀！夏荷立足于擂台之上，表情冰冷地看着久不穿内裤。夏荷并没有必胜的把握，不过现在全国人民都在观看直播，不能放任久不穿内裤肆意嚣张。孙野的失败并不是白费的，自己已经知道了很多信息。久不穿内裤看了一眼其他人，嗤笑道：“没想到华夏人还要靠一个女人来出头。”随后翻身骑在了血腥蛤的身上。夏荷长剑上的火焰大作，身体敏捷地窜出。他跟孙野的打法截然不同，孙野选择了远程骚扰，而自己却偏要近战攻击。久不穿内裤目露不屑之色，血腥蛤原地一跃而起，两者的距离迅速接近。血腥蛤张嘴一吐，一根舌头迅速弹出，射向夏荷。夏荷不假思索，抬手便是一道烈焰十字斩，两道火光在空中划出了优美的十字斩。挥出这一掌后，夏荷不假思索一个翻滚，再度抬头，血腥蛤的舌头已经开始收回，舌尖上隐约还有烧焦的痕迹。夏荷脚下一蹬，继续靠近。弹幕中一片叫好之声：“漂亮，好飒，帅啊，打死这个狗日的！”夏荷冲到了久不穿内裤面前，长剑高高举起。久不穿内裤却丝毫不慌，抬手一挥，黑色光柱再度出现，将他笼罩其中。见对方如此反应，夏荷嘴角扬起一丝笑意。红莲乱舞，发动，目标血腥蛤。孙野已经证明了一件事情，在黑色光柱存在的时候，久不穿内裤处于某种特殊状态，根本无法对他造成伤害。想要打败他，必须要先灭掉他的召唤兽才行。红莲剑气绽放，一道道斩击全部向血腥蛤身上落下。久不穿内裤瞳孔地震，什么？为什么他会选择攻击血腥蛤？
凛冽的剑气在血腥蛤的身上绽放，一朵若隐若现的火红色莲花出现在夏荷的面前。看着血腥蛤的血量迅速降低，久不穿内裤脸色一变，迅速改变手势。技能百鬼缠身发动。夏荷的脑海突然传来一根根如同针刺般的痛觉，眼前更是出现一群若隐若现的鬼影。夏荷紧咬牙关，强行忍耐着剧痛，继续不断地发动着斩击。这次不能输啊！2道嫣红从他的鼻腔中流了出来。久不穿内裤心中一惊，妈的，这个女人为什么这么疯狂？以往他的敌人被百鬼缠身命中后都无法自控，为什么他还有战斗意志？夏荷最后一剑重重地砍下，这只血腥蛤的生命值终于见底死亡。夏荷将长剑杵在地上，气喘吁吁地看着久不穿内裤。所有人都激动了，经历了孙野的失败后，这是第一次取得优势。久不穿内裤冷笑一声，看着夏荷轻声说道：“还不错，不过想凭这样就击败我，还是太弱了一点呢。”久不穿内裤的手势再度变化，其脸上更是出现了一条条黑色的纹路，黑纹越发明显，一点点在他的脸上勾勒，最终竟然变成了鳞片的模样。久不穿内裤双手摁在地上，大声喝道：“通灵，八岐大蛇！”黑光大作，一条长着8个头恐怖黑蛇出现在久不穿内裤面前，身形足足有数百米，不过其8个头颅中似乎有一个头颅已经枯萎死亡，偏倒在一旁。恐怖的气势令方言忍不住颤抖，只是呆呆地看着这只恐怖怪物，扔出了鉴定数：八岐大蛇，灵体等级16，力量800，敏捷800，精神800，体力100万，技能未知。这是什么东西？他的体力值为什么会是这样？弹幕中也炸开了锅。卧槽，这他妈不是作弊吗？八岐大蛇不是他们樱花国的护国神兽吗？怎么会出现在这里？这怎么打？作弊！这是作弊！樱花国也一直关注着久不穿内裤的情况，第一时间给出了解释。久不穿内裤有幸与八岐大蛇契约，成为了八岐大蛇的唯一同龄人，能够召唤八岐大蛇的灵体，与八岐大蛇共享生命值。这是他自己的实力，并不是作弊。直播弹幕中一片骂声。灵体，这他妈跟作弊有什么区别？什么都是你们说的。对啊，你们这太过分了，胜之不武，垃圾。话不能这么说，我觉得这也是别人实力一部分，我们要勇于承认失败。楼上 IP 江安市的那个，你是行走的50万吧？老子这就去举报你。监控室中，聂成双猛地站了起来，喃喃道：“这不可能，八岐大蛇明明已经被孙老配合金龙斩杀了才对，我亲眼见证的，为什么他还活着？难道他的每一颗头都代表了一条性命吗？不行，夏荷不可能是对手，我得想个办法。”测试空间中，陆安依旧在无聊的等着怪物的刷新，刚刚的一波22级的怪物依旧被陆安用同样的方法清平了。陆安喃喃道：“我都刷了这么多波了，应该可以拿到第1了吧？要不再刷2波？”说实话，陆安等刷新有些无聊了。在陆安身旁的莉莉丝突然警惕道：“主人，有一个很强的生物在靠近。”陆安皱起了眉头，这可是高考，谁能这个时候来到自己的测试空间？穿着一身低调西装的男人一步步靠近陆安。陆安率先问道：“你是聂成双？”聂成双一愣，自己都还没介绍呢，你怎么知道？陆安瘪了瘪嘴，这个时候能够出现在高考测试空间中的，要么是负责人，要么就是华夏帝国崩了，被人入侵还差不多。我比较倾向前一种的可能性大一点。聂成双哭笑不得，你算是说对了一部分。聂成双将外界发生的情况迅速告知陆安。我并不想打断你的测试进程，毕竟积分还是很重要的，但是眼下情况确实很紧急，对方一直在利用国际施压，而且我们……聂成双的话语还没说完，陆安突然说道：“走吧。”聂成双一愣，要是现在结束，对你的积分而言可？陆安摆了摆手说道：“不过1点积分而已，以后机会还多的是，希望他不会太弱，正好我现在很无聊。”虽然陆安说的轻描淡写，不过陆安的眼中却闪过了一丝冰冷的杀意。第58章，八岐大蛇也会死吧？挑战空间擂台上，夏荷一身的装备都破烂的不成样子了，在擂台上气喘吁吁，血量更是几乎见底。久不穿内裤笼罩着黑色光柱，站在八岐大蛇其中一个头上。他并没有着急击败夏荷，而是故意在戏弄夏荷，想要逼迫夏荷主动认输。夏荷也一直咬牙坚持着，他和孙野有着相同的想法，认输是不可能的，就算是死也不可能代表华夏认输。同时夏荷内心也还有一个期望，陆安，只要陆安来了，一定可以收拾这个家伙。只是陆安，你怎么还没来啊？
我快撑不住了。方言紧张地看着台上，死死地捏紧了拳头，太过专注，让他甚至没有注意自己的指甲已经嵌入了血肉。还是自己太弱了，让别人连挑战的欲望都没有。久不穿内裤驾驭着八岐大蛇的灵体一点点接近，控制其中一只蛇头向下颌喷出了一团黑雾，只要被这团黑雾沾染上，都会陷入持续的掉血状态。下颌强行一个扭身，翻转躲避着黑雾的侵蚀。久不穿内裤嘴角露出了一丝得意，看着下颌如此狼狈的躲避，令他心中升起了强大的成就感。华夏新生中积分最多的和等级最高的都不是自己的对手，这简直是当着全世界的人给了华夏帝国一记响亮的耳光。杀人诛心。正当久不穿内裤沉浸在这种快感中时，擂台的一旁突然传来了平静的声音：“我说，你既然想挑战第1名，为什么不等我呢？”听见熟悉的声音，夏荷惊喜地回头向声音传来的方向望去，差点没激动地哭出来。方言更是近乎破音地喊道：“老陆，你终于来了！”久不穿内裤皱眉，向着声音传来的位置看去，瞬间瞳孔地震。陆安18级，恶魔术士42500分。这不可能！自己有着八岐大蛇的帮助，才达到了16级，为什么他达到了18级？而且他的积分为什么有4万多分？弹幕中更是一片震惊。我操，这才是我们华夏的真实实力，直接震惊小樱花100年！哈哈哈，这个叫陆安的牛逼啊！18级，我他妈大一毕业才18级，打爆那个没穿内裤的，把他屎都打出来！不过他的职业恶魔术士不是最废职业吗？怎么？你管他呢？人家牛逼不行吗？见久不穿内裤这副反应，陆安有些不耐烦地掏了掏耳朵。喂，我说你能不能听懂我说话？还是你们樱花国的都听不懂人话？久不穿内裤皱眉说道：“你是今年的新生？”陆安咧嘴一笑，会说华夏语就行，如假包换的新生。说完，陆安看了看四周其他人头上积分，又补充说道：“应该也是这一届的第一。听说你要挑战第1啊？那你找夏荷干嘛？找我呀？”久不穿内裤阴沉着脸。夏荷松了口气，站直了身躯，忍着疼痛对久不穿内裤说道：“我实力低微，代表不了华夏，只代表我自己认输。你想挑战我们华夏第1，他来了，去找他吧。如果你有这个胆子的话。”擂台的封锁解除了，夏荷走下擂台，与陆安交错而过。陆安轻声说道：“干得漂亮，红莲女神。”夏荷身形一怔，鼻子有些酸酸的，刚刚的坚强差点被瞬间击溃，红着眼激动说道：“把他卵蛋都给我打出来！”陆安嘴角扬起一丝弧度，当然，两人的话语也同时直播了出去，一时间弹幕上清一色的刷起了队形。干得漂亮，红莲女神，红莲女神，威武！陆安加油，把他卵蛋都给我打出来！陆安走上擂台，眼前出现了2条提示：挑战测试要求：1击败樱花国挑衅者，获得对方积分奖励 30%；2击杀樱花国挑衅者，获得对方积分奖励 100%。随着倒计时结束，挑战正式开始。莉莉丝与怨魂第一时间散开，这次久不穿内裤根本不敢拖大，第一时间控制其中一只蛇头张开嘴，冲陆安喷出了一道火焰。莉莉丝第一时间出现在陆安面前，强大的火焰全部倾泻在莉莉丝的身上。久不穿内裤内心狂喜，竟然敢用召唤兽抵抗八岐大蛇的攻击，用不了多久，莉莉丝便会被融成一滩肉泥。很快，久不穿内裤便意识到了不对劲，好像并没有对莉莉丝造成什么伤害，反而在火光的照耀下，莉莉丝的脸庞看起来更加诱人。这只八岐大蛇看起来属性虽然很恐怖，不过毕竟只是灵体，属性值受到了限制，800精神释放的技能对莉莉丝来说如同挠痒痒一般。除了方言和夏荷之外的其他人都震惊了，弹幕更是出现了瞬间的停顿。我没看错吧？那个魅魔竟然直接硬抗技能啊，感觉血条都没动的。哇，你们不觉得好美吗？好漂亮啊，颜值也太高了吧！陆安怎么又帅又强啊？我想给他生猴子。擂台上，莉莉丝一直扛着对方的技能，怨魂没有停下，纷纷飞了过去，与其他的几只蛇头缠斗着，不断的吮吸八岐大蛇的生命值。当火焰结束的第一时间，莉莉丝便飞到了久不穿内裤面前。灵魂鞭挞，释放！莉莉丝的长鞭附带着灵魂之火重重抽下，面前的蛇头以及久不穿内裤都同时面临这一击。久不穿内裤身上的黑色光柱将攻击弹开，并没有对久不穿内裤造成任何伤害。至于他脚下的八岐大蛇，虽然硬吃了这一击，不过血条却根本没有减少的一丝。久不穿内裤瞬间镇定下来，嘲讽道：“就算你再强也没用的，伟大的八岐大蛇不会让我受到伤害的。灵体与真正的八岐大蛇共享生命值，想要打赢我不可能。”弹幕一片哗然，这也太耍赖了，
这尼玛这么多血量，怎么赢啊？这他妈跟开了挂有什么区别？我操！樱花国果然都是恶心人的东西。妈的，怪不得他们跑来找茬，原来一开始就想好了退路，真不要脸。陆安摸着下巴，试探性的问道：“那如果我杀了这个灵体的话，八岐大蛇也会死吧？”第59章，跪下抽耳光认错。九不穿内裤笑了，听见陆安的问题，九不穿内裤笑得很大声，仿佛听见了一个天大的笑话。直到他发现陆安一脸真诚地看着他，仿佛是在等待他的回复。九不穿内裤脸上的笑容逐渐僵硬，随后换成了一丝恼怒，不知天高地厚的家伙。八岐大蛇是我们樱花国的护国神兽，就凭你也想挑战神威？神威？陆安嗤之以鼻，不过是一条长虫罢了，谈什么神威？陆安可不认为面前的这个长着8个头，并且其中一个头看起来已经死了的怪物是神。直播的弹幕更是疯狂刷动，笑死了！樱花国的神兽是长虫？666，确实是长虫，只有我们华夏的五爪金龙才能算是神兽。陆安可真狂啊，不会真的想是神吧？狂怎么了？我就喜欢这种狂人。九不穿内裤脸色彻底阴沉下来，张嘴正想说话。技能生命汲取释放，从陆安到八岐大蛇灵体上出现了一条白色的生命连接。连接刚一出现，八岐大蛇那恐怖的血条竟然突然动了，由原本的100%变成了99%。观看直播的全华夏人群震惊了，我看错了吗？他的血条好像动了，我操，真的变少了，变成了99%，而且还在降低。原来他真的不只是说说啊，说不定他真的可以是神。不是我泼冷水，这可是擂台，对方打不过了直接认输，杀不了的。楼上 IP 老英国的，我已经举报了，不谢。就连方言跟夏荷他们都震惊了，虽然他们已经习惯了陆安在副本中横冲直撞的感觉，但毕竟没有见过陆安的这个技能，这也太变态了吧。方言激动地喊道：对，就是这样，干死那个杂碎。夏荷更是咬紧了嘴唇，眸子中满是期待。九不穿内裤脸色大变，惊呼道：这是什么技能？下一刻，陆安突然发出了一声极致舒爽的闷哼，太多了，这生命值太多了。八岐大蛇的生命值也早已经远远地超过了陆安的生命总值，甚至不止陆安，还有莉莉丝与怨魂的身形都是骤然一致。莉莉丝更是不受控制的发出了一声娇喘，这种能量的涌入甚至比昨晚还舒服，感觉自己浑身都胀胀的。弹幕突然沉默了1秒，啊，这是我能看的吗？双手打字以示清白。AWSL， 我操，我想成为那只魅魔的召唤兽，尽情的鞭挞我吧。楼上的，你可真变态，排队去，让我先来。莉莉丝仅凭一声娇喘，吸粉无数。擂台上，九不穿内裤愤怒的让7个蛇头同时凝聚能量，对准陆安发起攻击。黑雾、火焰、寒冰、雷霆、毒液、灵风、诅咒，7种不同的技能同时射出，令所有人的一颗心都提了起来。莉莉丝只身挡在陆安面前，将这7种技能全部吃下，仅仅对莉莉丝造成了轻微的伤害，几乎是瞬间又被庞大的生命值补充满了。多耽误了这么一段时间，八岐大蛇的生命值已经消减到了74%。九不穿内裤眼睛都看直了，他的脑海中突然响起了一个低沉又有些慌张的声音：发生了什么事情？为什么我的生命在消失？你跟华夏的金龙干起来了？这是八岐大蛇本体的声音。九不穿内裤在脑海中恭敬的解释后，八岐大蛇本体恼怒的说道：废物，赶紧滚回来，丢人现眼！我上次替死的一个头颅还没恢复过来，不能再有其他损伤。九不穿内裤眉头紧皱，解释道：虽然不知道这个技能是什么，但它的蓝量消耗巨大，按照这样的趋势，最多到50%它就会空蓝，无法再对您造成伤害的。您放心，一旦发现有任何不对劲，我会立刻认输。等了片刻，八岐大蛇的声音没有再响起，九不穿内裤这才松了口气，冷笑道：吸吧，我倒要看看等你蓝量吸空了还能干嘛。九不穿内裤开始专心对付其在身旁不断骚扰吮吸的怨魂，虽然无法对莉莉丝造成太大的伤害，不过怨魂还是能够处理的。终于八岐大蛇的血量跌至一半，陆安的蓝量也已经见底。九不穿内裤驱动着八岐大蛇向前对陆安嘲讽道：现在轮到我了。话音刚落，陆安技能发动，生命分流，陆安的蓝量瞬间回复了10%，血条则是立刻被生命汲取补满。九不穿内裤傻眼了，这他妈是什么？你没有短板是吧？脑海中八岐大蛇急促的声音再度响起，只剩下49%了，立刻马上给我认输！九不穿内裤虽然不甘心，不过也不敢违背八岐大蛇的意志，对陆安咬牙切齿道：别以为这样就算你们赢了，这次不过是我没有提前准备罢了。
所有观看直播的人激动地欢呼起来。切，这还叫没有提前准备？那你们干脆杀个神级老爷子，把灵魂塞戒指里，再来挑战得了。就是可惜了，妈的，让他们挑衅一番，就这么轻松认输了。是啊，卵蛋还没给他打爆呢。没办法，谁让对方不要脸呢？把自己国家的脸扔在地上摩擦。在测试空间中，只要对方说出他认输，便会解除擂台的限制。那个时候，陆安便不能再动手。久不穿内裤咬牙说道：“我认。”话还没说完，陆安急眼了。要是自己借着这个千载难逢的机会把八岐大蛇杀了，那得爆多少好东西啊！更别提还有经验了。陆安下意识的便是一发灵魂震爆。陆安也只是抱着试试的想法，却没想到那黑色的光柱竟然真的无法阻拦灵魂攻击。久不穿内裤还没说出来的最后一个字卡在了喉咙里，陷入了1秒的强制眩晕。陆安脸色一喜，继续说道：“瞬闪！”莉莉丝的身形骤然消失，下一刻出现在久不穿内裤面前。魅惑！久不穿内裤的额头中心黑色桃心印记一闪而过。莉莉丝立刻对陆安反馈道：“他的精神应该被八岐大蛇加强过，很强大，我只能控制他1分钟的时间。”陆安点点头，看了看八岐大蛇的生命值还剩 48%， 已经够用了。看着对莉莉丝充满爱意的久不穿内裤，陆安下达了命令，让他跪下抽耳光认错。在莉莉丝的要求下，久不穿内裤根本不可能拒绝，从八岐大蛇身上跳了下来，跪在地上，嘴里还在大声喊道：“我错了，我不该来华夏帝国挑衅。”久不穿内裤一耳光向自己重重抽下，鼻血流了出来。“我错了，我们樱花国就是弹丸之地，想要侵占华夏的大好河山。”又是一耳光，他的牙齿被自己打飞了。“我错了，我们不该耍手段，故意引导全球媒体舆论攻击华夏，还死不认输，这都是我们的阴谋。”耳光不断，久不穿内裤脸很快便肿了起来。第60章，就这点实力也敢来挑战华夏？我错了，我不该来华夏帝国挑衅。对不起，我们错了，我们樱花国就是弹丸之地，想要侵占华夏的大好河山。对不起，我们错了，我们不该耍手段，故意引导全球媒体舆论攻击华夏，还死不认输，这都是我们的阴谋。对不起。所有观看直播的人都震惊了，他们热血沸腾，这是历史上樱花国的第一次道歉，干得漂亮，舒服了，这种人就应该让他好好道歉。妈的，要是我爷爷去世前能听见他们道歉就好了。陆安牛逼啊！少年斩恶蛇！不仅仅是观看直播的人，大量主流媒体迅速制作了相应新闻进行转发，顿时直播间中更是涌入了大量的观看者，观看人数一度突破上亿。擂台上，久不穿内裤的脑海中还在不断响起八岐大蛇的怒吼：“你他妈在干什么？赶紧给我认输！”久不穿内裤同样在内心咆哮回应：“你别逼逼，别影响到我对莉莉丝大人虔诚的道歉。”八岐大蛇懵了，莉莉丝大人是谁？虔诚的道歉是怎么回事？我他妈生命值都快见底了！你跟谁在道歉呢？一人一蛇在脑海中展开了激烈的对骂。陆安则是在一旁源源不断的吸取生命值，生命分流也一直不停的释放，保证自己的蓝量充足。很快，八岐大蛇的灵体终于见底了，5%、4%、3%、2%、1%。八岐大蛇在久不穿内裤的脑海中怒骂到随后彻底失去了与久不穿内裤的连接，生命值归零。远在樱花国躲起来的八岐大蛇正愤怒地甩动着自己的蛇尾，他的8个蛇头中现在已经有2个蛇头闭上了眼睛，已经死亡，其中一个便是原本拥有冰属性的蛇头。其他6个蛇头异口同声地骂道：“废物！拥有了我的力量还能被吊打，这一定是金龙那个家伙设下的陷阱。他知道我一定会报复，所以故意等着我。看来暂时不能出现，得小心一点了。”6个蛇头看向那2个死亡的蛇头说道：“还好，原本被金龙打死的光明蛇头已经快要恢复了，到时候再重新将冰霜蛇头复活，到时候我便可以恢复最强17状态。不过那个莉莉丝是什么玩意儿？金龙找来的帮手吗？”擂台上，陆安还在期待的搓手手，这可是神兽级别的怪物，配合上自己的100%爆率，能够出什么东西呢？终于击杀的提示响起，越级击杀满级8岐大蛇、神兽、冰，获得经验值1亿，获得唯一技能卷轴极冰地狱，获得唯一道具8岐大蛇、冰。陆安皱起眉头，这个描述似乎有些不对劲，而且只爆出了2件物品，这不科学啊！冰，陆安记得8岐大蛇有1颗蛇头便是冰属性的，难道自己击杀的其实只是8岐大蛇其中的1颗头？还没等陆安细想，陆安的身躯突然弯曲，一阵抽搐，极度舒爽的感觉令陆安险些站立不稳。一道金光扬起，
陆安升级了，达到19级，爽！舒爽结束后，陆安立刻查看经验栏。正常来讲，这么多经验值不可能自己才提升1级。查看经验栏，才发现自己卡在了19级100%的经验锁，因为没有做转职任务，导致经验值爆了，多出的经验全部浪费了。不过，只要等自己接下来做完一转任务，便会自动提升到20级，到时候便可以解锁更多的召唤名额。陆安差点吐血，这么多经验，要是在自己一转后，说不定可以直接提升到2转的等级，白白的浪费了这么多经验。陆安开始查看起那个卷轴，唯一技能卷轴：极冰地狱，限制职业，冰属性战斗职业，限制等级无限制，凝聚极冰之力，将面前的一片范围变为极冰地狱，造成大量范围性伤害，伤害与范围取决于使用者的精神力。备注：源自八岐大蛇冰霜蛇头的本命技能，在冰霜蛇头死亡后被强行剥夺，唯一性技能。陆安心里隐隐有一个猜测，这是因为自己的100%爆率，所以强行把别人的本命技能薅下来了。想了想，陆安将技能卷轴放入了背包空间中，又看向了最后一件物品。这东西看起来像是一只小型的八岐大蛇，只不过只有一颗冰属性的蛇头。八岐大蛇冰特殊道具，汇聚了八岐大蛇冰的本源力量，在佩戴者死亡时，该道具会被摧毁，佩戴者将会满血复活。备注：佩戴此道具出现在八岐大蛇附近，会额外吸引仇恨，八岐大蛇需要夺回本源才能复活冰霜蛇头。陆安眼前一亮，可以替死一次的道具，这可比什么装备都管用。陆安毫不犹豫地将其佩戴上。至于八岐大蛇的仇恨，陆安并没有太在意，这里可是华夏，难不成八岐大蛇的本体还敢来作死不成？倒是等自己之后强大了，可以主动去找找他。既然一颗蛇头可以替死一次，八岐大蛇可还有6个头呢。陆安收回了思绪，随后看向倒在地上的八岐大蛇灵体。一旁的九不穿内裤还跪着不断道歉，还剩下半分钟的时间。陆安走到蛇尸旁，一脚踩在蛇头上，轻描淡写的说道：就这点实力也敢来挑战华夏？庞大的蛇尸与渺小的少年，狰狞的蛇头与稚嫩的陆安，还有跪在一旁不断道歉的九不穿内裤。作为距离最近的观众，夏和方言等人都傻了。方言脸涨得通红，激动的想说些什么，却发现言语已经不能表达出他的心情。夏和更是双眼含泪，之前被羞辱的愤怒情绪在这一刻终于得到了彻底的释放。不仅是夏和他们这样，这幅画面深深地刺激了所有人内心的那一根线。守在监考室中的聂成双将手里的话筒捏成了碎块，都没有注意。喃喃道：他竟然真的做到了，他竟然真的做到了！哈哈。其他的监考员中，甚至有人默默地将陆安测试空间编号记了下来。这件事儿以后跟人喝酒能吹一辈子。几位校长所在的房间中传来了重重的喘气声，慕言更是紧张地捂住了自己的胸口。他们也一直全程看着直播的画面，从一开始孙野遗憾落败，再到夏河主动上场，每一刻他们都没有错过。在大是大非面前，他们都没有在意这些学生是哪个学校的，只关心他们有没有受伤，能不能将华夏的颜面守住。直到陆安终于出现，慕言的手更是紧张的发抖，心都被提到了嗓子眼。没想到陆安居然真的完成了这一壮举，不仅仅守住了华夏的颜面，更是狠狠地还击了樱花国，将樱花国的阴谋公之于众。这件事情影响的并不止他们，有人将这幅画面截图发博并配文：犯我华夏者，虽远必诛。这条微博瞬间登上了热搜第一，不仅仅被大量网友转发，更是得到了华夏日报等主流媒体的点赞加转发。一时间，这条消息迅速疯传。第61章阴魂试炼秘境，2次通关机会。老李，你看到新闻没？樱花国的那群杂碎道歉了，在哪里？快让我看看。一处退役军人疗养所中，一群身体有残缺的退役军人激动着打开电视，铺天盖地的新闻让他们很快便看见了那幅画面。他们中有人眼睛瞎了，看不见画面就让别人转述给他，有人腿断了，推着轮椅也要看清楚画面。他们都是曾经参加过对抗樱花国入侵的战士，因为受伤所以不得不退役，接受国家的照顾。一群老兵在这一刻老泪纵横。多少年了，终于扬眉吐气了，我终于等到了，哈哈，能看着这些杂碎亲口道歉，我死而无憾了，真的带劲儿啊，爽！张胖子地下知道都会开心的活过来吧，哈哈，还有李队长、孙老哥、张小孩，太多了，我都数不过来了，我想他们了。这一群老兵最后更是自发的冲着天边自己战友埋葬的位置行了个军礼，想将这个好消息带给他们。擂台上，久不穿内裤额头上黑色桃心悄无声息的碎裂，他的眼神恢复了清澈，脸色大变。他清楚地记得自己在魅惑期间所做的所有事情，那种感觉就像是自己是莉莉丝最忠诚的舔狗，以完成莉莉丝的指令为首要目的。
久不穿内裤，有些不敢置信，回头便看见了八岐大蛇庞大的尸体以及踩在舌头上的陆安。怎么会？久不穿内裤如坠冰窟，看向莉莉丝，惊恐的大叫道：“是你！你是魔鬼！”陆安嘴角假装露出了一丝惊讶：“呀，被你发现了。他确实是恶魔，不信你看我职业，我可是恶魔术士啊！”久不穿内裤表情变化的极其复杂，试图在脑海中联系八岐大蛇，却发现根本得不到任何反馈。完了，自己都干了些什么？错误判断导致八岐大蛇损失了一个头颅，更是代表樱花国进行道歉。自己回去樱花国的话，面临的一定是比剖腹还要严苛的刑罚。久不穿内裤，绝望了将身上的小刀拿下来，准备自尽。陆安眼神一凝，这怎么能行呢？你要是自杀了，我挑战任务万一不算完成怎么办？莉莉丝恐怖的速度爆发，飞至久不穿内裤面前，火焰皮鞭抽下。久不穿内裤族。陆安的面前也弹出了挑战完成的提示。挑战测试完成，获得挑衅者全部积分1227。陆安头顶的积分也实时更新，变成了43727这个恐怖的数值。一道机械的声音响起：本次高考结束，请考生做好退出准备。除了陆安之外，所有在场的考生都变成了一道白光，强行被退出这处空间。聂成双缓缓出现在陆安面前，聂成双面带笑意对陆安说道：“你给了我很大一个惊喜。其实那个击杀的奖励只是为了鼓励你的，本来想着你能击败就不错了，没想到你居然真的做到了这一步，甚至连八岐大蛇的灵体都杀了。”陆安并没有第一时间说话，而是看了看四周。聂成双笑着说道：“直播已经关了，现在我们的对话没有人知道。”陆安面色平静地说道：“他既然敢侮辱华夏，就该付出相应的代价。不过我有一个问题。”聂成双做出一副洗耳恭听的表情：“八岐大蛇的本体应该还没有死吧？我只杀了他的一个头。”聂成双的脸上一闪而过惊讶之色，沉吟片刻后，他坦然告知：“不错，八岐大蛇应该还没死。前段时间我们华夏强者联合护国神兽出手，一味将他击杀，但是今天看来，那次似乎只是杀掉了他的光明蛇头。确实之前就有不少疑点，毕竟他死了之后并没有爆出来任何东西。”没有爆出东西。陆安默默地记下了这个信息。那还有7次替死的道具等着自己去获取。聂成双又接着说道：“不过这件事情应该很快就会揭晓，毕竟今天的直播可以说全球的人都看见了，如果八岐大蛇没有死亡的话，应该会出来澄清的。这也不是你需要操心的事情。我来是想问你一个问题。”陆安：“什么问题？”聂成双：“我想知道你准备去哪所学府。”聂成双的眼里有一丝期待，以陆安今天的表现，可以说整个华夏帝国的学府都会愿意接收，甚至不止华夏，其他帝国的人也是如此。陆安没有丝毫犹豫地说道：“华夏学府，我姐姐在那里，而且那是整个华夏最强的学府。”聂成双满意的点头：“明白了，你今天强行中断了无限模式的测试，这一点我已经向上层请示过了。既然你想要去华夏学府，那么我会直接申请华夏学府的阴魂试炼秘境名额作为补偿。另外，再加上你今天的表现，我会多申请1次，到时候你就可以进入2次。”陆安平淡的点点头，但是内心已经乐开了花。阴魂试炼秘境是华夏学府自己建造的特殊秘境，每个20级所遇见的试炼各不相同，在第1次刷的时候会有丰厚的奖励。不过因为是自己建造的秘境，所以每进入一个人消耗都是巨大的，正常情况下需要消耗大量积分才有可能申请到一个名额。没想到自己竟然还没有入学，便已经享有了2次进入的机会。陆安立刻打定了主意，正好自己现在卡在19级100%的经验，先去学府刷1次奖励后再去1转，然后再刷1次，这样才能奖励最大化。聂成双松了口气说道：“我就是来告诉你这个事的。对了，国家把你的信息进行保密了，没有人能够查到你的情况。现在外面可是有不少你的私生粉呢，我建议你去买个帽子、口罩之类的东西。相信我们很快便会再见的。”聂成双嘴角带笑，逐渐消失在这片空间中。陆安则是瞬间变成了苦瓜脸。完了，怎么还有私生粉这种恐怖的东西啊？万一里面要是有很好看的粉丝，我把持不住怎么办啊？愁眉苦脸的陆安终于消失在白光中。一睁眼，陆安再次回到了传送法阵中，看着眼前的景象，陆安震惊了。怎么这么多新生围在这里没有走啊？你们想干嘛？啊！陆安出来了！啊！陆安好帅啊！那个魅魔也好美啊！啊呀！啊！偶像，在我胸前签个名字吧。第62章，还愣着干嘛？跑啊！看着前方汹涌的人群，陆安目瞪口呆，随后露出了一丝苦笑。自己在进入测试的时候展示过1次信息，估计是被人传播出去了，所以才有人专门在这里等着。还好，一旁的工作人员迅速上来维持着秩序。这里不是演唱会啊，赶紧走，赶紧走！
一个长得3、5大粗的工作人员将这些包围着陆安的粉丝全部赶走了。陆安正想说谢谢，没想到对方一把握住了陆安的手。偶像，给我签个名吧。太爽了，就应该把小樱花那些人狠狠教训一顿。陆安一头黑线，只能给他签了名，随后找了一件衣服蒙着脸离开了这里。在大门口，陆安看见了同样被包围的夏荷，只有方言身边没人。陆安冲了过去，拉起夏荷跟方言的手就狂奔。三人的速度比起同样是新生的人来说，自然强上许多，很快便将他们一起甩掉，最终在一处没有人的角落停了下来。三人跑得上气不接下气，但是下一刻却又一起笑了起来。方言一把搂住陆安的脖子，真的太带劲了，尤其是你那一脚踩在八岐大蛇头上的时候，我感觉我都快要高潮了。夏荷在一旁冷哼了一声，鄙视的翻了个白眼。方言看了眼夏荷，毫不留情的拆穿了他的老底。你哼啥？那个时候我可是瞥见某人哭了，是不是啊，红脸女神？夏荷脸瞬间涨红，气得掏出长剑，来，你再避2句试试。方言作死道，哎，我就说怎么了？哈哈。夏荷气得追着方言打闹。看着这一幕，陆安只感到十分的舒适。片刻后，两人也都累了。方言摸着肚子说道，我饿了，要不咱们去吃点东西吧。夏荷将胸口拍得梆梆作响，想吃什么？今天的消费由我红脸女神买单。方言眼前一亮，要不去撸串吧？我知道有家烧烤特别好吃，烤五花肥而不腻，一口咬下去滋滋爆油。夏荷一听也来了兴致，两人都两眼放光的看着陆安。陆安耸了耸肩，那就去呗。耶！三人有说有笑的来到了这家名叫老王爷啤酒的烧烤店，在路上还顺便各买了一顶大帽子，用帽檐将自己遮挡得严严实实的。说是烧烤店，但其实就是路边的大排档，烟火气十足。坐在这里的人也很多，三人刻意找了一处偏僻的位置。天色暗淡，加上长长的帽檐，就连来记录点菜的小妹都没有发现是陆安他们。方言熟练地点着他们的招牌，烤五花来30串，烤脑花也来3份，还有这个烤苕皮也来3份，再要这个，还有那个。方言接连点了上百串。夏荷小声提醒道，你确定点这些吗？我们只有3个人哦。方言一愣，连忙道歉说道，对不起，我忘了还有你们2个。那个服务员，你把所有分量再翻2倍吧。夏荷，陆安没忍住笑出了声。等到服务员离开后，方言眉飞色舞的介绍道，这家老板是25级的烤匠，手艺很不错的，待会一定要记得沾辣椒啊。我再去要3扎啤酒，他们自己家酿的。吃着烧烤，喝着冰啤酒，不知道有多爽。一旁的桌子上还在看那场挑战赛的录播，声音也是外放的。听着里面传来的一句，就这点实力也敢来挑战华夏。陆安突然老脸一红，怎么现在听着感觉有些中二呢？却听见隔壁桌激动地拍着桌子，我尼玛，干得漂亮。陆安的嘴角突然扬起了一抹笑意，嗦了一口刚刚端上桌的沾满辣椒的烤五花。陆安端起冰啤酒猛喝了一口，爽。一旁的方言突然看着手机激动道，老陆，高考成绩已经更新出来了，全国排名的都更新了。夏荷也喝了啤酒，小脸有些红彤彤的，拿来我看看，我看看我第几。陆安的名字赫然出现在排名的第1位。第1名陆安，理论测试200分，实战测试43727分，总计43929分，当之无愧的第1名。不论是这一届还是历史上，夏荷的视线在榜单上不断下滑。第2名孙野，理论测试200分，实战测试1180分，总计1380分。方言在一旁感叹道，孙野这家伙倒也算是个男人，要不是今年有老陆的话，他就是全国第1了。第3名夏荷，理论测试193分，实战测试1090分，总计1283分。看见自己是全国第3的时候，夏荷激动的手舞足蹈，之前只是抱着能够考上华夏学府的想法去的，谁知道这搏一搏竟然搏出了一个全国第3。至于方言的成绩相对就要差上许多。第75名方言，理论测试108分，实战测试860，总计968。方言其实主要理论测试丢分太多了，否则的话应该可以进入前50。陆安的手机突然震动了起来，打开一看，是一封邮件，来自华夏学府的，邀请陆安前往华夏学府参加新生特训营。至于特训的内容并没有提及，只是说参与特训的人数不会太多，邀请的都是14级以上对华夏学府有意向的同学。特训营人数最多不会超过20人，时间是明天上午9点30出发，并且邮件中还附带了一张车票。夏荷的手机过了几秒钟也收到了相同的短信，两人下意识地看向了方言。方言有些无奈地摇头，他并没有收到短信，并且特训营最多只有20个人参加。
要是算下来的话，方言的排名并不在全国20名以内。虽然不排除可能会有一部分考生选择其他学府，但根据往年的经验来看，华夏学府依旧是首选。方言强行扯出了一个笑容，装作不在意的说道：“没事，只是特训营嘛，你们先去，等开学的时候我再来找你们。”说着，方言将面前剩下的半扎啤酒一饮而尽。陆安和夏荷相互对视了一眼，正准备开口安慰，方言的手机突然震动，看了一眼后，方言疏忽一下站了起来，对陆安两人大笑道：“哈哈哈哈，我也被邀请了，我也被华夏学府邀请了。”这么大的动静，自然引来了所有人的围观。哎，他好像是那个视频里面喊加油那个。对啊，那他旁边的2个人不会？天哪，我不会跟红莲女神在同一家店吃饭吧？眼看着人群有逐渐靠近的趋势，方言不好意思地笑了笑，随后一把拎起桌上还没吃完的烤串，对2人喊道：“还愣着干嘛？跑啊！”第63章2阶最强伤害技能陨坠。第二天一早，3人坐上特快列车前往华夏学府。华夏学府坐落于北方，距离江安市也有上万公里，不过有了特快列车后，倒是只需要半天的时间便可以到达。方言的位置在12车厢 14F 下河，陆安的位置8车厢 11A 和 B， 跟方言不在同一节车厢。陆安与夏荷2人一商量，便跑去了方言那里。他身旁是有2个年轻男女，听他们聊天的内容应该是去度蜜月的。对方看见是陆安之后也很好说话，要了一个签名后便同意了更换。走之前还把他们买的一袋水果以及一包喜糖送给了陆安他们。这种陌生人的善意总会令人心情愉悦。吃着水果，看着窗外充满异样风土人情的画面，3人兴致高涨。这节车厢里面还有不少其他乘客，不时1两声婴儿的啼哭声传来，很快便能听见其母亲轻声哄孩子的声音，偶尔还能听见前排的乘客时不时谈论起昨天的高考。方言突然在陆安身边笑嘻嘻的小声说道：“对了，老陆，你最近是不是都没有登录微博看过？”陆安有些纳闷：“你问这个干嘛？”这具身体的前主人确实注册过一个微博，并且似乎还在上面发了一些羞耻的内容，陆安自己对这个不感兴趣，便没再关注过。方言憋住笑意说道：“你还是看看吧，再不行把以前的微博删了吧，毕竟现在粉丝多，怪丢人的。”陆安脸色大变，坏了，不会把那个微博挖出来了吧？连忙打开了尘封已久的微博，粉丝数已经由原本的个位数突破到了300万，并且每秒都在上涨，账号还被微博官方进行了认证。华夏帝国2023届新生高考冠军，力挫樱花国强者。陆安手指都有些颤抖，往下一滑，便看见了一条条羞耻的发博记录。最帅小安安转发微博并评论：“好人一生平安，邮箱12344XXX。”陆安点进去评论一看，让我先吃一口。哟，没想到状元居然也求种子啊！我已经往你邮箱里面发了2个 T 的种子，请注意查收。心强，哈哈哈，果然不管是什么时候口味都没变呢。你们看这个女的身材跟魅魔有点像，哎，当然脸还是差多了。往下一滑，最帅小安安，从今天起，老姐再打我屁股，我就不吃饭了。陆安嘴角抽搐，点进去一看，性感少妇来找姐姐，姐姐不打你屁股，你可以打姐姐屁股。一口，陆安弟弟都这么好看，他姐姐都下得去手啊。话说他姐姐是谁，有没有人知道啊？陆安受不了，疯狂操作，把所有发博记录清除，最后还把微博名字改成了平平无奇的普通少年，然后再去邮箱里面把种子保存下来。操作完这一切后，陆安才松了一口气。手机上一条新闻标题弹了出来：樱花国出面澄清华夏帝国的阴谋。陆安点进去查看，发现里面是樱花国的首相发布的宣言，称樱花国从未派出9部穿内裤前往华夏挑衅，他所做的一切事情都与樱花国无关，并且在视频中还提到了9部穿内裤只有1半的樱花国血统，其母亲是华夏人，暗示这一切都是华夏人的阴谋。在最后更是澄清八岐大蛇没死，放出了一段八岐大蛇的视频。陆安看得真切，视频中八岐大蛇只露出了6颗头颅，另外2颗头颅被庞大的身躯挡住了。页面突然自动刷新，显示该新闻已经消失，看来是最强神兽河蟹出手了。夏荷在一旁吐槽道：“这些樱花人可真不要脸，黑的都能说成白的。”陆安倒是觉得已经习惯了，对方要是不这么干，陆安才会觉得意外呢。方言看着窗外的景色，惊讶道：“你们看，有流星哎！大白天的哪有流星？你看错了吧？”夏荷嫌弃道，伸出头向窗外望去，随后露出了惊讶之色。咦，好像还真有流星啊！陆安有些好奇，拨开窗帘看去，远处的天边有一颗火红的流星划过，居然真的是一颗流星。夏荷开玩笑的说道：“听说有流星飞过的时候，许愿特别灵验哦。”随后夏荷看着流星闭上了眼睛。方言有些纳闷的嘟囔着：“
怎么感觉这颗流星的方向是冲我们来的呢？陆安眉头一皱，意识到了不对劲，夏荷也睁开了眼。那颗流星的越变越大，距离变近了。陆安跟夏荷同时惊呼道：“陨坠！”只有方言一副懵逼的模样，根本不知道陆安他们在说些什么。二转火系法师技能陨坠，召唤一颗陨石坠落，造成范围性的高额火属性伤害。这个技能是二转后火系法师的最强输出技能，缺点就是延迟时间太久，从释放技能到技能产生作用需要至少30分钟，所以这个技能既是最强，同时也是最废。可关键问题是，现在陆安他们3人都在特快列车上，速度以及方向都是固定的，对方可以很轻松地预判他们的位置。陆安有种直觉，这个技能就是冲他来的。看来自己这次真的被人记恨上了，甚至不惜请动了至少2转的强者，远程释放技能击杀自己，连列车上的其他人都不放过。这颗陨石落下，陆安自己倒是不会有事，就算陨石的攻击再强，能够秒杀了莉莉丝，自己也依旧可以凭借8岐大蛇冰这个道具复活。但是列车中其他人以及夏荷他们就危险了。陆安扫了一眼列车上的其他人，他们大部分人都只是生活职业，面对这种情况，他们根本束手无策。陆安立刻起身，想要找列车长停下列车。可陆安还没走上2步，前方突然爆发了强烈的火光，震耳欲聋的声音传来。陆安下意识地捂住了耳朵，但耳朵里依旧不断传来嗡嗡的轰鸣声。陆安心道不好，晚了。陨石精准地落下，将列车的中间车厢直接砸爆了，恐怖的高温将核心区域瞬间气化。陆安的脚下传来了强烈的震动感。啊！发生什么事情了？啊！妈妈！孩子，我的孩子！天哪，这是什么情况？第64章，为了1000万的赏金，杀这么多人值得吗？车厢中的所有人都慌乱了，他们根本都不清楚发生了什么事情。陆安心中一惊，现在列车被那颗陨石破坏，变成了2节，那陆安他们所在的剩下半节列车很有可能会脱轨。陆安第一时间大喊道：“抓紧扶手，小心！”陆安的话还没说完，一股强烈的失重感突然袭来，车厢中的众人有的还没反应过来的，直接失去了重心，被甩了出去。凄厉的惨叫声爆发，有不少人都被直接甩飞到半空中，重重地砸落在地上，眼看是活不了了。陆安也同样感受到了那强烈的失重感，腾空而起，幸好陆安已经做好了心理准备。莉莉丝第一时间从体内飞出来，将陆安一把抱住，这才没有被甩飞。陆安回头看去，一个婴儿从陆安的身旁甩了出去，陆安想要伸手去抓，已经晚了。那个婴儿被抛在空中数十米，落地已经是一片嫣红。陆安看向自己之前的位置，发现方言的手中出现了一面盾牌，牢牢地将他跟夏荷卡在座椅之间，这才没有被甩出去。2人大口喘息着，眼中也都充斥着强烈的惊恐。车厢中的人大部分都被甩飞出了出去，生死不知。只有小部分眼疾手快的人听懂了陆安的意思，抓住了座椅之类的东西，这才侥幸活下来。过了几分钟后，剩下的这半节列车终于撞在了一堆巨石上，停了下来。陆安他们所在的12号车厢最前端已经被融化，陆安甚至可以看见外面的一地血迹，以及被高温气化的土地，哀嚎声遍地，俨然一副大灾难的景象。夏荷跟方言强行镇定了下来，跟陆安一同走出了车厢。因为惯性的原因，他们这12号车厢反而被甩到了前面。夏荷和方言回头看去，立刻惊恐地捂住了嘴巴。12号及之后的车厢被脱轨后甩出了一条长长的弧度，地面四周更是被甩出了无数人，有一些人没有死亡，发出了痛苦的哀嚎，鲜血到处都是。而事故发生的地方，陨石掉落的位置正中8号车厢，巨大的冲击波以8号车厢为中心进行扩散。现在整辆列车中8号车厢完全消失了，在高温下被完全气化，里面的人更是尸骨无存。而其他5-7、9-11号车厢都被高温波及，就连车厢都被融化的不成形。夏荷带着一丝哭腔说道：“他们是冲。”陆安肯定的说道：“是冲着我们来的，那群杂碎。”方言哆哆嗦嗦的说道：“是樱花国的人。”那换座位的那对度蜜月的，原本的8号车厢里面已经什么都不剩下了，那对小夫妻自然也。陆安心头有一股火在燃烧，这就是无妄之灾吗？陆安沉声道：“你们俩先去救人吧。那你呢？”陆安向车厢外迈去，冷冷道：“对方既然花了这么大手笔想要算计我，那么肯定不止这一手，一定会来确认我是不是真的死了。”夏荷想要跟上来帮忙，被方言一把拉住，缓缓摇头，示意夏荷别去。方言跟陆安认识了这么久，早就清楚了陆安的性子，这个时候陆安更需要的是他们2个救助其他需要帮助的人。更何况以他们的实力，虽然在新生中还算强悍，但是在这种复杂的情况下，面对拥有杀人经验的专业杀手，明显还是不够格。夏荷看着陆安离开的背影，叹了口气，随后从背包空间中取出药剂，向附近的一个手臂断裂的一个小孩跑去。
陆安一步步地向着第8车厢原本的位置走去。这条路很长，地面上有不少血迹，残肢更是到处都是。这些人都是其他车厢中甩出来的。哀嚎声遍地，每听见一声哀嚎，陆安心中的那团火焰便高涨一分。每当视线中出现一抹嫣红，陆安的心头便颤抖一次。直到陆安突然看见了一颗喜糖在血泊之中，陆安的怒火达到了顶点。虽然陆安面对安哥工会的时候可以自己当那个凶手，哪怕杀死整个工会的人，陆安都没有心理负担。可这些人不一样，他们并没有做什么事情，也不是像安哥工会里的人渣。他们中有来度蜜月的小夫妻，也有抱着孩子去探亲的母子，他们不应该得到这样的下场。陆安攥紧了手中的火魔法杖，想要找到罪魁祸首。终于，陆安注意到有4个穿着黑袍的人出现在8号车厢的位置。陆安眼神微眯，一丝冰冷的杀意闪过。就是他们干的吗？这4人黑袍人都用巨大的兜帽将自己的脸遮挡了起来，其中有1人的身材明显魁梧许多。陆安一步步向他们走去，因为距离还很远，他们的注意力又并不在这边，所以根本没注意到陆安的接近。陆安偷偷扔出了鉴定术，得到了他们的信息。江峰33级魔剑士，江阳32级弓箭手，李玉婷30级火系法师，唐安32级暗影刺客。陆安眉头皱起，不是樱花国的人，从他们的名字来看，应该都是华夏人。陆安心头怒火更加旺盛，这几个人都只是30级的职业者，陨坠是2转的技能，应该还有一个40级以上的火系法师才对。那个人在哪里？陆安四处张望着，并没有发现那个隐藏的强者。正在此时，4人中那个名叫李玉婷的火系法师对身材魁梧的江峰说道：“江老大，没必要这么谨慎吧？那可是2转最强攻击技能，整个车厢都被气化了。就算那个小子很厉害，也不可能活下来才对。”江峰警惕地望着四周，话是这么说没错，不过那小子有些邪门，没看那8岐大蛇那么多血条都死了吗？其中一人笑道：“江老大，你这消息就落伍了啊，人8岐大蛇活得好好的呢，已经出来澄清了。你也不想想，那小子怎么可能杀得了一头神兽呢？”江峰愣了一下，咂巴着嘴：“这样啊，那这个钱花亏了啊，1000万的赏金，结果光是请那个老东西出手放个技能就花了300万啊！嘿嘿，那也还是多亏江老大有门路啊，知道他们今天坐8号车厢，一个信息我们直接赚700万，这波血赚不亏。”听着身边人的奉承，江峰得意地笑了起来，随后才说道：“行了，记得拍照，到时候领取赏金要用的。”陆安压抑着愤怒的声音从他们身后响起：“只是为了1000万的赏金，杀这么多人值得吗？”第65章暗组织悬赏令。4人警惕地抽出武器转身，发现是陆安后，4人眼里闪过了一丝惊讶之色。江峰很快便反应了过来，说道：“看来你运气不错呀，跟人换位置了，找了个替死鬼。”陆安冷冷地说道：“你还没有回答我的问题，只是为了1000万的赏金，杀这么多人值得吗？”江峰抽出自己的长剑，看着陆安冷笑道：“那可是1000万，你以为是街边的大白菜吗？只要把这笔钱拿到手，我们几个就可以金盆洗手了。至于死人，跟我们又没关系，技能又不是我们放的，就算执法队想要追究，也不该找我们啊。”陆安皱眉道：“那陨坠技能是你们花钱请别人放的？是谁？”江峰耸了耸肩：“是。”话还没说完，江峰手中的长剑覆盖上了一层冰晶，猛然便朝向陆安斩下。莉莉丝凭借高额的敏捷带着陆安避开了这一击，地面上留下了一道长长的沟壑，泥土周围都附带着些许冰晶。不用江峰提醒，另外3人立刻动手，想要强行将陆安围攻致死。陆安脸色平静，举起火魔法杖，冷冷地说道：“灵魂震爆，目标是那名火焰法师。”莉莉丝瞬间跟上，一皮鞭抽下，那个女性火焰法师连话都没说出来了一句便死亡。团战先杀后排输出，陆安很清楚这个道理。其他几人脸色一变，暗影刺客的身形消失在原地。刺客神技瞬闪，下一刻他出现在陆安背后，一把冰冷的匕首从陆安脖颈上重重划过。技能割喉发动。江峰脸上露出了一丝喜色，虽然损失了一个成员，但只要陆安死了都是值得的，而且还少一个人分这1000万呢。技能命中，暗影刺客唐安松了口气。他的等级32级，在技能成功命中的前提下，还从来没有人生还过。唐安却突然意识到了不对劲，自己的同伴脸上都露出了震惊之色。还没等他想清楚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几只怨魂已经靠近，同时一作。暗影刺客本来就是一个脆皮职业，血量瞬间见底。唐安无力倒下，所看见最后的画面便是陆安摸了摸自己的脖子，却丝毫没有受伤的迹象，哪怕连一丝血痕都没有。怎么会？只可惜唐安永远没有机会搞清楚这个问题了。
江阳一发爆裂箭射出，被莉莉丝轻松挡下。江峰突然感觉腿有点软，原本已经将陆安很高估了，甚至不惜花大价钱请人狙击，却没想到陆安竟然这么强。仅仅是一个照面，火系法师跟暗影刺客2个队友就都死了。江峰眼里露出一丝狠意，手中的长剑突然覆盖上一层雷光，朝着陆安重重的劈下。陆安甚至都没有闪避的意思，冰冷的说道：“魅惑。”一颗黑色桃心在江峰的额头上一闪而过，闪烁着雷光的长剑在距离陆安还有5厘米的位置停了下来，上面的雷光也突然自主消散。江峰松开了手，长剑直接落在了地上。陆安没再看他，转头看向了使用弓箭的江阳，20只怨魂一拥而上，迅速将他吸干。陆安冷冷地说道：“跪下。接下来我问你答。”江峰双膝跪地，双眼离不开莉莉丝，不假思索地回答道：“是。”你们是什么人？为谁工作？我们是专业的猎杀者，不为谁工作，只要有人发布任务给钱，我们就接。陆安皱起眉头，有人在悬赏我。是谁？是有人出1000万悬赏你，但我不知道是谁，发布人的信息是保密的。陆安冷哼一声，除了樱花国的势力，还能是谁？那个陨坠技能是谁释放的？江峰立刻回答道：“我不知道，我们只是发布了任务，有个代号星火的人接了悬赏，但是对方的真名我不知道。”陆安思索片刻问道：“你是怎么知道我会在8号车厢的？这车票是华夏学府直接以陆安他们的名义购买的，如果是华夏学府内部信息都被传递出来，那陆安就要重新考虑一下这个学府是否安全的问题了。”江峰答道：“我的姐姐在交通署上班，我借她的权限查询了你的出行记录。”陆安松了一口气，还好不是华夏学府的问题。前方有一小队的人匆匆跑了过来，他们手中都持有武器，等级也都是20多级，达到1转的地步。从他们身上的衣服来看，应该是列车专门负责安保的人员。陆安询问道：“最后一个问题，你们的任务是从什么渠道得知的？”江峰掏出了一部手机，这是暗组织发放的手机，任务都是通过手机进行操作的。陆安冰冷地说道：“解除密码，给我。”江峰解除了密码后，将手机递给了陆安。陆安将其收入了背包空间中，随后看向赶来的安保队伍说道：“你们来晚了，他们几个就是这次袭击的始作俑者，还有一个代号叫星火的人。”负责安保的众人相互对视了一眼，他们已经认出来了陆安的模样，倒是没有质疑陆安的话语。其中为首的一人走出来对陆安说道：“感谢您及时出手，事情才没有进一步恶化。我们所在车厢脱轨后距离太远了，加上治疗受伤的群众耽误了时间，实在抱歉。不过我们已经通知了巡逻队的人，应该很快他们便会赶到。”陆安看了看他们身上的血迹，也知道他们经历了些什么。陆安并没有直接杀了江峰，这次死去了这么多人，总是需要有人来承担责任。这条路线上一直都有专门的巡逻队，都是已经2转的强者。等了10分钟左右的时间，巡逻队的人便赶了过来。陆安将情况一一说明后，便将江峰亲手交给了他们，这才离开去找夏荷他们。陆安在路上看了眼特制手机，发现手机里并没有什么可以用来追踪的信息，只有一条针对自己的加急悬赏。江峰说过，悬赏任务的发放是不定时的，并且超过一定时间后任务便会消失，不知道是被人完成了还是其他原因。看着悬赏自己的1000万的数字，陆安只觉得异常刺眼。从事故发生到现在已经过去了半个小时，侥幸存活下来的人都在尽可能的帮助受伤的患者。陆安终于看见了夏荷他们，此刻他们正在一群伤者中不断忙活着，他们2人身上都有着浓浓的血迹，全部是别人身上的血液。夏荷看见陆安后，将手中的生命药水交给方言跑了过来，咬牙问道：“怎么样了？找到那群杂碎了吗？”陆安点点头。夏荷哽咽道：“那就好，死了太多人了，我们这一节车厢300多人，活下来的不超过20个人。”陆安看见了一旁放着的尸体，沉默了片刻后说道：“我们不能坐车了，得换个方式去华夏学府才行。”第66章，我是黑心中间商。在陆安为夏荷他们讲明情况后，大家一致同意不再乘坐这种公共交通工具，毕竟刚刚发生在这里的事情，谁都不希望再次发生。3人合力协助将附近的伤者进行转移，等待着专业的医疗队赶来，幸存者得到有效治疗后，3人这才离开。沿着铁轨的痕迹，3人径直穿过了前方的一处树林后，那压抑的心情才稍微舒缓了几分。方言犹豫了片刻，缓缓问道：“话说，既然不能使用需要实名的交通工具，我们总不能走过去吧？”夏荷试探道：“要不我去买辆车？”陆安道：“可以啊，前提是你们2个中有谁会开车。”夏荷跟方言2人大眼瞪小眼，一阵气馁。陆安摇了摇头说道：“算了，我来想想办法吧。我认识一个人，或许可以帮到我们。”陆安取出手机，在为数不多的联系人中找到了他。华夏交易所黄秋。电话很快就接通了，里面传来了黄秋惊喜的声音：“
陆先生，我还惦记着说什么时候给您打个电话，祝贺您高考第一呢。有什么事情可以帮到您的吗？陆安听着对方熟悉的声音，笑着道：“我们有3个人想要在1周内赶到临安城，但不想使用实名的公共交通工具，有其他什么办法吗？”那封邮件上标注的时间便是在1周后，所以他们的时间还很充足。黄秋很懂事的，没有询问陆安为什么，而是直接给出了方案道：“有2种方式符合您的需求，第一种可以购买炼金术师制作的极形之鞋，速度很快，应该2天内就可以到达。缺点是一旦遭受任何攻击，会立刻停止，并且只可使用1次，价格需要10万块。”陆安直接否定了这个方案。先不说3个人就是30万元，中途要是再遇见什么怪物或者被人伏击，这30万就打了水漂了。黄秋继续说道：“这样啊，那我建议您可以选择第2种方案，可以在我们交易所中制定驯兽师的特殊服务。”驯兽师的特殊服务，陆安还是第一次听说这种东西。这交易所怎么感觉有点不太正经呢？黄秋笑道：“我们交易所既然承担了大部分买卖的渠道，自然也包括像这种服务性质的交易。算下来的话，应该只需要8万块钱便足够了。缺点就是耽误的时间会稍微久一点，需要3天左右的时间。如果您选择这个方案的话，因为需要在野外休息，我还建议您购买一顶屏蔽帐篷，这样晚上睡觉方便一点。总共加起来的话，一共是15万元就足够了。屏蔽帐篷是野外休息的必备道具，可以多次使用，在帐篷中会隐藏气息，不会受到怪物的主动攻击。”陆安想了想，觉得第2个方案还不错，便选择了这个。接下来只需要去前方的小镇上找到交易所接收东西就行了。在挂断电话前，黄秋突然问道：“冒昧的询问一下，陆先生，您要去华夏学府吗？之后都会在那边？”黄秋这个疑问一开始就有了。临安城最出名的便是华夏学府，加上陆安这次考试得了第1，会去那边上学再正常不过了。有什么事情吗？黄秋连连否认：“没有什么事情的，就只是询问一下，因为我们近期有抽调的计划，说不定到时候我也会到临安城去工作。”陆安笑道：“那可以啊，到时候我找人也方便。”到时候您有什么需要也可以联系我，这边就不多打扰您了，祝您旅途愉快。黄秋挂断电话后，立刻跑去找他的上级领导，想要调去临安城支援。其实临安城的气候并不宜居，所以愿意主动去临安城工作的人并不多，每年几乎都要抽调人去临安城交易所支援。现在黄秋主动请缨要去那边，他领导高兴还来不及。不过还是再三跟黄秋确定：“你想好了吗？那边可不比咱们江安市。”黄秋坚定的点头：“人这一辈子的机会有很多，但是你自己能够意识到的却很少。”黄秋很确定陆安一定是一条大粗腿，如果自己不跟去临安城的话，用不了几天，那边的小骚蹄子一定会把陆安的魂都勾走，到时候恐怕连他黄秋是谁都不知道了，那自己前面所付出的努力都将白费，他怎么可能甘心？而陆安挂断电话后，才注意到夏荷跟方言一脸震惊的模样。刚刚陆安的通话过程是外放的，所以他们2个也听得一清二楚。夏荷震惊道：“你刚是跟华夏交易所的人在联系？”陆安点了点头。方言跟夏荷的嘴角同时一抽搐，忍不住问道：“为什么他态度这么好？你交易所权限等级多少？”陆安耸了耸肩：“只有3级啊，怎么？难道他们平时态度都很差吗？”夏荷炸毛了：“什么叫只有3级？我爹也只有3级啊，我爹可是会长。”方言愤愤道：“他们态度倒也不是说很差，只是很冰冷，就是像个机器人一样，不像你联系那个那么热情。而且你打的是别人的私人电话吧？之前我想要交易员小姐姐的电话，她说公司有规定不能给电话，太过分了，怎么双标呢？”方言上下打量了陆安一眼，嘟囔道：“也没比我帅多少啊，都不会欣赏我的内涵。内涵？是要别人扒开你肚子看里面的肥肠吗？”夏荷吐槽道。陆安倒是知道为什么，便没有继续这个话题。对了，你们刚可都听见了，一共15万啊，算下来我们一个人5万，记得转账，不收现金。啊，就我们俩这关系，还要算这笔账吗？方言笑嘻嘻地说道。陆安沉吟片刻，也是，咱俩都这个关系，算得这么清楚，确实生分。那这样，夏荷你不用给了，方言直接给我20万吧。方言，我全给了倒也没事，但怎么还多了5万？陆安指着自己说道：“我是黑心中间商。”方言顿时哑口无言，夏荷在一旁捂着笑着。其实陆安现在余额还有100多万，全部是那几天刷烈焰森林爆出来的装备材料卖了之后换的钱。但是陆安并不打算浪费，毕竟后期开销也大。20到40级的通用技能卷轴要100万一个，陆安肯定需要为之后做好打算。很快，3人便来到了附近的小镇上。进入交易所后，发现黄秋已经将要购买的东西准备好了。支付后，陆安的背包里多出了几样东西，分别是3枚戒指与3顶屏蔽帐篷。第67章精灵刺客苏苏，灵界 X 疾风马。特殊道具：由驯兽师精心调教的疾风马
生活在灵界中会听从戒指持有者的命令，当前有效期2天。这种戒指超过时间之后便会锁定，需要交还给交易所。如果一直未交回，要么支付50万的违约金，要么成为华夏交易所的黑名单。这也是驯兽师这个职业的赚钱小妙招。除了这种能够当作坐骑的高等级的驯兽师，甚至可以驯养出帮助战斗的怪物。三人拿着戒指走出交易所，洛安将灵戒戴上，默念释放疾风马。一股湿热的气息扑面而来，穿戴着整套马鞍的疾风马出现在陆安面前。刚一出现，他便打了个响鼻，仿佛是在抱怨在戒指里面等太久了。疾风马身上的毛发隐约可以看见淡淡的青色，十分飘逸。疾风马等级20，力量250，敏捷1000，精神250，体力250，技能疾风加速，长途跋涉。疾风加速，激活风之力量，大幅增加自身的速度。长途跋涉，被动，在不断前行中逐渐缓慢增加速度，可叠加。看着面前的疾风马，三人眼中都闪过了一丝期待。翻身上马，驾！洛安一骑绝尘，扬起了一地风沙。方言跟夏荷也不甘示弱，催动着胯下的疾风马快速前进。三人你追我赶，在疾风马背上反而有一种别样的感觉。这个镇子的人不多，所以平日里也很少有人这样在大街上经过，立刻引起了不少人的注目。看着三人如此模样，有一位吟唱诗人感叹道：鲜衣怒马少年时，不负韶华行且知。疾风马作为专门用来跑长途的一种生物，速度自然不弱。天色刚刚暗淡下来，洛安便通过地图查询发现，确实只要保持这样的速度，他们应该在第3天便可以赶到学府。在此期间，那辆列车事故的消息已经散播开来。不过洛安有些诧异，官方在通报的时候并没有提及到释放陨坠的罪魁祸首星火，只是称犯罪嫌疑人已经被抓捕归案。洛安还接到了华夏学府的电话，知道三人都平安无事后，叮嘱三人一定要小心，不要乘坐公共交通工具。至于暗组织的事情，华夏学府会进行相应的处理。不过洛安心里还是想要找到星火这个人，求一个问心无愧。眼下前往华夏学府的时间比较充裕，三人便找了一处山洞，准备在野外休息了。将屏蔽帐篷取出，洛安将其交给了方言以及夏荷。你们先把帐篷之类的搞定吧，我出去看看这附近的情况。想要在野外休息，就必须确保附近没有强悍的怪物才行，否则哪怕有屏蔽帐篷，怪物不会主动发起攻击。但是万一遇见2只强大的怪物误伤呢？洛安他们前进的方向都是尽量沿着铁轨的，附近的怪物应该每天都有专门的人员进行清理。不过洛安还是觉得谨慎一点更好，也正好让莉莉丝出来透透气。莉莉丝虽然只是洛安的召唤兽，但是面对这种具备了高智商的生物，洛安很多时候都会把它看作一个活生生的人。莉莉丝刚一出现，便十分开心地围绕着洛安转圈，片刻后才消停下来。莉莉丝舔了舔自己的嘴唇，对洛安撒娇道：主人，莉莉丝想吃烤肠了。洛安无奈地笑了笑，宠溺地掏出烤肠，莉莉丝立刻兴奋地一口含住，感受着烤肠的温度，还有那丰富的汁水，莉莉丝眼里露出了满足的神色。虽然莉莉丝并不需要从这些食物中获取营养，不过品尝了人类的美食后，莉莉丝反而是喜欢上了这种感觉。陪着莉莉丝边吃东西，洛安将四周的情况摸了一遍，确认四周没有特别强大的怪物后，这才带着莉莉丝回到了山洞中。夏荷跟方言两人正在烤几根蜜薯，夏荷的长剑上窜起了一丝火苗，将捡来的柴火引燃，被木棍插着的蜜薯很快就被烤得滋滋冒油，香味四溢。看见洛安靠近，夏荷笑着递出一根蜜薯，那方言带了一堆稀奇古怪的吃的，趁现在天还没彻底黑，烤来尝尝。洛安摆了摆手，我刚陪莉莉丝吃了点东西，倒是不饿。咕叽，肚子的声音传来，夏荷跟方言都笑道：你还说你不饿？洛安皱紧了眉头，这声音不是自己传来，谁在那里？对方竟然无声无息地接近了三人，实力一定不简单。莉莉丝第一时间出现在洛安面前，夏荷他们也纷纷取出了武器。山洞旁的一束草丛突然一阵抖动，人还没出来，一个女生的声音先传了出来：抱歉，是我饿肚子的声音。她从树丛中钻了出来，虽然光线有些昏暗，不过洛安还是看见了她脸上的血迹以及身上的泥泞。她穿着一身皮甲，年龄估计比洛安他们大上几岁，一看就不是新手。她手上并没有武器，反而是两手摊开在三人面前，证明自己没有恶意。女生有些不好意思地说道：打扰了，我本来只是路过的，没想到闻到了这么香的味道。我出来走得急，身上没有带食物，你们能给我一块蜜薯吗？女生眼睛直勾勾地看着夏荷手中穿着的蜜薯，忍不住吞咽着唾沫。洛安警惕地扔出了鉴定术：苏苏41级精灵刺客。精灵刺客！洛安第一次，洛安下意识地看向苏苏的耳朵，她的耳朵竟然真的有些与众不同，长长的尖耳。见洛安注意到自己的耳朵，苏苏抬起手整理了一下头发，
将自己的耳朵遮掩住。陆安对他的敌意稍减了几分，毕竟对方从等级上碾压了自己3人，却还能如此彬彬有礼，至少证明了不是坏人。陆安从夏荷手中接过了红薯，向苏苏扔了过去。我们可以给你吃的，不过吃完了就走吧。对方明显状态不正常，看他的样子应该是被人追杀中。现在陆安带着夏荷他们自然不愿意搅和进这些烂摊子里面。苏苏一把接住红薯，刚刚烤好，温度很高，正常人都下不去嘴。但是苏苏也不知道是饿了多久了，丝毫不顾及自己的形象，甚至都还没有剥干净就吃，咬在嘴里才发现温度极高，不停地吸气来降温。夏荷忍不住说道：你慢点吃，小心烫。苏苏对3人咧嘴一笑，门牙上还粘着一小块红薯渣。不碍事，太香了，呜呜，好满足，我马上吃完就走，不会给你们惹麻烦的。还没等苏苏吃完，破空声传来，一个泛着白光的箭突然射入到山洞之中，落在苏苏的脚边。苏苏脸色一变，坏了，他们跟来了。白光突然裂成了4份，分别出现在苏苏、方言、夏荷、陆安身上。第68章埋伏，血红荆棘。苏苏小心翼翼地将手里还没吃完的蜜薯放入了背包空间中，伸出手按在之前他藏身的那束树丛中，一道翠绿色的光芒闪过。苏苏抬起头对着陆安3人满脸歉意地说道：抱歉，我没想到他们这么快就追上来了。我已经往这束草丛里施加了精灵守护，1个小时内你们躲在里面不会有人发现你们的。夏荷跟方言第一时间看向了陆安。陆安皱起眉头，深深地看了他一眼。他的等级由原本的41级变成了40级，这个精灵守护的释放条件竟然是消耗1级经验吗？苏苏脸上的焦急之色更甚。陆安带着方言与夏荷钻入了树丛中，一进入树丛，陆安便有种奇特的感觉，自己仿佛与这株树丛融为一体，自己甚至能够感受到树丛对自己亲和的情绪。以消耗1级为代价，1小时内的绝对隐匿吗？不过似乎还有合适的植物作为掩体才行，虽然限制很多，不过依旧是一个十分强大的天赋啊。苏苏站在树丛前方，手里出现了一把闪烁着紫光的匕首，眼神由原本的柔弱瞬间变为冰冷，清冷地说道：待会我会把那个弓箭手杀了，再把他们引开，这样他们就不会发现你们，等安全了你们再离开。没过多久，一旁传来了悉悉索索的声音，5个人影以包围的趋势向苏苏靠近。陆安在树丛中皱起了眉头，透过树丛的缝隙，陆安可以清楚看见他们的一些特征。他们和江峰那群人一样，都穿着黑色的袍子，长长的兜帽将他们的面部挡得严严实实的。而其中最为显眼的那人，脸上戴着一个十分妖异的黑金面具，面具与他的脸严密贴合，在其右脸上还有一个彼岸花的图案。陆安立刻释放了鉴定术，对方的信息出现在陆安眼前：丘陵41级，植物召唤师。而其他4人则分别是爆裂弓箭手、火系法师、光系治愈者以及1个刺客。等级除了那个光系治愈者是39级之外，其他人都是40级，完成了2转。丘陵上前一步对苏苏说道：怎么不继续跑了？不是很厉害吗？那名爆裂弓箭手则是警惕地看向四周，不断打量着，沉声道：丘，有些不对劲，我刚刚分明感受到有4个目标被标记了，但是现在却只剩下1个了。丘陵眼神一凝，第一时间看向山洞里面，发现了陆安他们之前生火的一些痕迹，再配合上空气中弥漫的蜜薯味道，丘陵顿时明白了，无妨，应该是一些低级的流浪者，被他用精灵守护保护起来了。要真是他的队友，根本不用这种方式躲藏，精灵守护使用1次可是需要付出1级的代价。丘陵看向苏苏说道：怎么？急眼了？都去找流浪者讨食了？现在还不想把人拖下水？苏苏没有说话，将匕首拿在手中，眼睛死死地盯着对方。丘陵笑道：既然不想殃及无辜，那何必反抗呢？见苏苏不说话，丘陵继续说道：你放心，任务只是要你的身体，可没要求你是生是死。等我杀了你，精灵守护自然会失效，就连你那些流浪者朋友我也不会放过。别怪我，要怪只能怪你自己。谁让你要把他们拖下水呢？苏苏的眼里闪过了一丝冰冷的杀意，脚下的速度倍增，迅速向丘陵冲了过来。丘陵冷笑一声，一株身形庞大的食人花从他面前破土而出，足足有2个人头大小的花苞上长满了密密麻麻的牙齿，主动向苏苏撕咬而来。食人花的速度极为恐怖，甚至超过了同等级的战士职业。一旁的其他人也没有闲着，朝苏苏的位置释放了各种攻击技能：爆裂剑、火焰剑、火焰漩涡。不过这些攻击对苏苏而言还是太慢，苏苏犹如一只花蝴蝶，身姿轻盈的在食人花攻击下不断腾挪闪躲。食人花的每一击都能在地面上留下一个硕大的坑洞，哪怕是石块都被他轻松啃碎。而那些其他的技能也纷纷落空。见到这一幕，
秋灵眼里并没有惊慌。精灵本来敏捷就高于普通人，更何况苏苏还是一个刺客职业。眼看着苏苏已经快到自己面前，秋灵右手一挥，一只纯粹由植物构成的巨人从泥土中爬了出来，其手上还有一张硕大的木质盾牌。这可是他能够召唤的植物系最强防守怪物，除非是火属性的弱点攻击，否则不可能击败的。苏苏也没有任何迟疑，轻声喃喃道：“瞬闪。”秋灵的嘴角浮现出一丝不易察觉的微笑。他身后的地面，一株早已隐藏好的血红荆棘突然暴起，抓取着附近的所有地方生物。锐利的尖刺上还闪烁着紫色的光芒，一旦被沾染上，分毫就会陷入中毒减速的状态。这对苏苏而言是致命的。秋灵还没来得及转身检查战果，却突然听见了治愈者的一声惊呼。回头一看，苏苏出现在了爆裂弓箭手的身后，手中的匕首已经染血，而那名爆裂弓箭手已经被一击毙命，根本不给治愈者发挥的空间。秋灵终于反应过来，上当了。苏苏的目标从一开始就是那名爆裂弓箭手，甚至不惜将他自己置身于危险之中。秋灵眼中闪过一丝狠意，大声喊道：“给我烧！附近的所有植物给我无差别攻击，把每一株植物都烧成灰！”苏苏的这一行为只能证明苏苏对另外3个人十分重视，不想他们待会被追踪。先把这3个人逼出来，苏苏一定会露出破绽。火系法师怒道：“知道了，这就动手。”确实也如他所猜测的一样，苏苏一听这话立刻急了。精灵守护虽然能够完美隐藏身形与气息，处于绝对隐匿的状态，但这并不代表陆安他们不会受到伤害。陆安他们才10多级，哪怕只是被火系法师的范围技能擦上边，那也是非死即伤。在这种情况下，苏苏的速度竟然再度提升，比起刚刚还要快上 30% 左右，迅速向那名火系法师冲了过去。火系法师此刻正在准备释放火系群攻技能火海，虽然看见了苏苏靠近，却并没有丝毫紧张。终于快要接近这名火系法师的时候，苏苏突然发现脚下的触感不对，低头一看，一株荆棘闪烁着血红的颜色，蓄势待发。第69章，太变态了吧，简直不当人。看见这株血红荆棘后，苏苏脸色一变。血红荆棘属于陷阱类召唤物，只要对方心念一动便会触发。可奇怪的是，这株血红荆棘并没有触发，反而一直维持现在的状态。苏苏来不及细想，近身切入到火系法师面前。刺客必杀技割喉已经使用了，现在还在冷却中，想要一击必杀不可能了。苏苏的匕首上泛起一丝幽光，淬毒。匕首从火系法师头颅刺下，技能碎炉发动。火系法师原本要释放的技能立刻被打断，并且陷入了3秒的眩晕状态。不过火系法师的身上突然覆盖上了一层火焰，这是他装备的效果，在面临攻击时会召唤一层火焰防护，需要先打碎防护才能伤害到火系法师本体。苏苏毫不犹豫，手上的匕首接连挥动，技能致命切割发动。在多次高速切割下，很快火焰防护便碎裂了。眼看着火系法师的生命值跌落至低谷，碎炉的眩晕时间也结束了，烈焰抗拒第一时间爆发，苏苏直接被弹飞，生命值减少了1/10。苏苏的眼里闪过了一丝惋惜。火系法师第一时间喊道：“治愈者呢？你他妈在干什么？怎么还……”火系法师原本想呼叫治疗，回头一看，这才发现哪里还有那个治愈者的身影。原本治愈者的位置变成了一个绝美的银发少女，不应该叫做少女，她的头顶还有2根小小的尖角，手中的皮鞭还燃烧着熊熊火焰。而原本的治愈者已经倒地，身体都裂开了，显然已经死亡。火系法师喃喃道：“魅魔莉莉丝。”几人中只有秋灵看得最为清楚。当苏苏踩中自己故意埋伏的血红荆棘时，秋灵第一时间便想要发动技能，却发现自己遭受了灵魂攻击，被强制打断了1秒。等到1秒的时间结束后，前方突然多出了一个少年，他身边还有一只绝美的召唤兽莉莉丝。莉莉丝的身形突然消失，再度出现，已经在治愈者面前，并且将其杀害。秋灵看着面前的少年脸色，随后爆发的却是极致的贪欲。今年的高考状元陆安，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得来全不费工夫啊。秋灵看向陆安的眼神是极致的贪欲，就仿佛一个磕了10瓶伟哥的男人突然见到了个浑身赤裸的美女一般。秋灵大声喝道：“改变目标，击杀陆安，任务奖励有1000万。”剩下的火系法师以及刺客的目标瞬间转换。苏苏自然也听见了这句话，诧异的看向陆安，没想到自己偶然遇见的一个人，身价居然比自己还高。要知道，针对自己的悬赏也不过才100万而已，眼前这个看起来只是有一点点帅气的少年，竟然价值1000万，是自己的10倍。苏苏这段时间都在野外，根本没有时间上网冲浪，所以还不清楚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下一刻，苏苏发现刺客的身形消失，
顿时脸色一变，坏了！陆安脸上没有丝毫波动，怨魂从体内散出，20只怨魂同时向自己身后发起攻击。那名刺客才刚刚现身，割喉都还没来得及发动，就被怨魂们给吸死了，甚至大部分怨魂连嘬一口的机会都没有。这名刺客眼里充满了疑惑，为什么陆安对自己的连招这么熟悉？陆安露出了一丝冷笑，想要1000万，那就看看你们有没有命来拿了。击杀了刺客后，怨魂立刻向丘陵扑去。丘陵面前那只硕大的植物巨人挡在身前，将所有伤害抗了下来。怨魂们的实力对付41级的召唤兽还是有些吃力，尤其是对方本身就擅长防守的情况下。丘陵见状已经没有了一开始的想法，就连刺客都无法做到击杀，他的植物召唤兽更不适合暗杀了。丘陵毫不犹豫地取出一张随机传送卷轴，而那名火系法师看见丘陵这个行为后，立刻大喊道：“等等我！”只可惜还没等火系法师靠近，苏苏已经挥动着匕首再度向他攻去，将火系法师纠缠在原地。丘陵看了看火系法师，眼中闪过了一丝狠意：“这是你自己被缠住了，怪不得我。”丘陵手中的卷轴正要打开，莉莉丝已经出现在他附近，魅惑瞬间释放，黑色桃心从他额头一闪而过。“尊敬的莉莉丝大人，有什么事我可以奉献给您的？”丘陵的态度立刻180度大转弯，变成了莉莉丝的一条狗。莉莉丝飞在半空中，高高在上的看着丘陵，犹如一尊女皇般发布着命令：“放下卷轴，自杀吧！”丘陵毫不犹豫地将卷轴放置一边，取出一把长剑捅入了自己的心脏，生命值迅速开始跌落，直到死亡，他的眼里依旧只有莉莉丝的身影。41级2转强者死亡。解决了战斗后，陆安这才看向苏苏的位置。陆安倒并不担心会有什么意外，毕竟那个火系法师本来剩余的血量就不多，保命技能更是已经用掉了。无论从等级技能还是职业上，苏苏都占据了绝对的优势。果不其然，等陆安转过身的时候，苏苏已经解决了那名火系法师，正拿着那把染血的匕首呆呆地看着陆安，一张小嘴都已经惊讶地张成了 O 型。自己没看错吧？他单挑了41级2转强者，而且看起来好像还十分轻松。苏苏人傻了，自己还因为担心陆安，所以速战速决，不惜冒着受伤强行吃了火系法师的2个技能，以最快的速度击杀。结果一扭头，陆安自己已经把人杀了。而且听丘陵之前所说的，陆安还是一个新生，一个19级的新生。这世界是怎么了？树丛中观战的夏荷跟方言此刻都钻了出来，发出一声声惊叹：“老陆，你这可真是小母牛坐飞机牛逼上天了呀！莉莉丝这么强悍吗？这都已经超过了20级的等级差，莉莉丝竟然还能魅惑。”夏荷也是一脸的不可思议。陆安倒是觉得很正常，莉莉丝现在的精神值已经高达9500。丘陵虽然也算是个法系职业，但是现在的精神属性撑死了也不过5000点，又怎么可能抵挡得住莉莉丝的魅惑呢？苏苏也收起了匕首，原本冰冷锐利的气质瞬间消失，又变成了之前吃蜜薯粘牙的那个邻家女孩，一步步的向3人走了过来。那2只尖尖的精灵耳轻微一抖，说道：“你是今年的状元。”陆安耸了耸肩，算是默认了这一点。这倒也没什么好隐瞒的，别人之后随便在网上一搜都能看见。苏苏惊叹道：“你这也太变态了吧，简直不当人！”第70章，这小学府就是不靠谱，简直不当人。苏苏这句话仿佛引起了夏荷跟方言的共鸣，疯狂点头。陆安笑了笑，转身就开始舔包，将5人身上的值钱的装备物品全部扒拉了下来。陆安看了看苏苏，有些肉痛的将那名弓箭手的装备递给了他。其他人的装备陆安都可以心安理得的拿走，自己或多或少都出力了。只有这个人是苏苏独立击杀的，自然是属于苏苏的战利品。却看见苏苏摇了摇头，手里一晃，原本还没有吃完的蜜薯再度出现，大口咬下，嘟囔着说道：“我不要这个，你们能再给我点吃的吗？”还莫等方言说话，陆安已经将装备收起，说道：“有，蜜薯管够。”苏苏一听见还有蜜薯可以吃，2个眼睛顿时弯成了圆月，大口吃着蜜薯，丝毫不顾及自己的形象。经过刚刚的事情，3人对苏苏的防范心也没有那么重了。虽然他确实给陆安带来了麻烦，不过他也在尽量的弥补，甚至选择消耗1级经验来隐藏3人的身形，这一点在陆安看来十分珍贵。回到帐篷中，夏荷、方言还有苏苏在那里烤蜜薯，陆安的手中则是出现了2件物品。第一个便是丘陵最后拿出来的那张卷轴，随机传送卷轴，一次性消耗道具，使用后可随机传送至与目标相差20公里的一处位置，最多传送人数5人。陆安脸上露出一丝了然之色，果然是这东西，有着极强的不可确定性。曾经有人被敌手找上门来，便是使用了这个卷轴，然后落入了一个野外 BOSS 的老巢里面，废了一条腿才逃出来。
刨除掉这种坑爹的几率外，确实也算一件逃命神器。陆安将卷轴收好，又看向另一件装备——黑金者的面具，特殊装备。佩戴此面具后，会彻底遮挡原本的样貌，且面部特征可随心意调整。特殊装备，陆安还是第一次看见没有标注品质的装备。不过，确实这件装备并没有任何属性加成，只有一个改变样貌的作用。这对陆安而言倒是一个好消息，毕竟自己现在的模样有些太张扬了，并且如果真的能够随意改变样貌，做一些不太方便的事情就更方便了。一旁的莉莉丝更是内心狂喜，戴着黑金面具的主人看起来更帅了，而且可以改变样貌的话，那以后主人每次都可以变成不同的男人。没有理会莉莉丝那里传递来莫名的情绪，陆安将面具贴在自己脸上选择佩戴，面具如水一般覆盖在陆安的脸上，一股冰冰凉凉的感觉传来。陆安向下合借了面镜子，镜面中面具紧紧地贴合在陆安的脸上，严丝合缝，就好像这张面具就是为陆安量身定制一般。不过面具的右脸上依旧有那朵彼岸花的图案。陆安闭上眼，脑海中浮现出秋灵的模样。再睁开眼，陆安自己都被吓了一跳。从镜子中看起来，自己的脸完全变成了秋灵的模样，甚至是能够以假乱真的那种。陆安突然玩心大起，悄悄向方言身后走去。方言此刻正专注在烤红薯，根本没注意到陆安的接近。站在他身后，陆安一拍他肩膀，冷冷地说道：“小子，那个叫陆安的在哪里？”方言回头一看，发出了一声尖叫，诈尸了。光芒一闪，盾牌瞬间出现在方言手中。不过即便是这样，他的另一只手依旧死死地抓着烤红薯的木棍，红薯愣是没掉。夏荷听见动静，下意识地取出火焰长剑，准备拼命。只有苏苏淡定地啃着手上最后一块红薯。陆安笑了笑，伸手摘下了面具。方言跟夏荷这才松了口气。我去，老陆，不带你这么吓人的呀！要不是我在烤红薯，我可就直接一剑给你劈过来了。方言恶狠狠地扔下这句话，随后又专心烤起了秘薯。陆安切了一声，看向苏苏，我有哪些地方暴露了？刚刚就他的反应最为淡定，显然是已经看穿了自己的伎俩。苏苏一口秘薯还没咽下去，含糊不清道：“首先。”陆安看得直皱眉：“你先咽下去再说话吧。”苏苏不好意思地笑了笑，咕嘟一声吞咽下后，苏苏说道：“首先你的声音就已经暴露了，秋灵的声音听起来更加猥琐一点，而你的声音更稚气一点。”陆安默默地记下了这一点，饶有兴致地问道：“那还有呢？”“还有你的气质也有细微的不同，不过这个很少有人能够发现不对，我天生对这个比较敏感。”“还有吗？”陆安发现自己问对人了，苏苏的见识以及判断远远超出了夏荷他们，给到陆安许多意见。苏苏接过方言刚烤好的一个秘薯说道：“最后也是最明显的一个问题，你的等级太低了，只要超过39级的人用鉴定术都可以看到你的真实身份。”陆安摸着自己的下巴，看来伪装身份这件事情还是需要从长计议啊。不过目前这个面具能够做到自己不被路人发现这一点，陆安便已经十分满意了。相信等过上一段时间，别人应该就不会记得自己了。陆安有些好奇地询问道：“苏苏，你为什么被悬赏？”陆安自己被挂上悬赏的原因虽然还没有得到证实，但陆安多少也能猜到自己毕竟是打脸了一个国家，对方培养的势力想把自己提前抹杀也正常。但是苏苏又是因为什么原因上了悬赏呢？苏苏正在吃秘薯的身形一滞，陆安立刻说道：“我只是好奇问问，如果你不方便说的话就算了。”苏苏将嘴里的秘薯咽了下去，轻声说道：“没事，他们悬赏我是因为我身体里流着一半精灵族的血，精灵之心是一部分职业的转职任务。”陆安恍然大悟，怪不得苏苏只有耳朵拥有精灵的特征，原来是人与精灵爱情的结晶。这个世界的副本中有一些副本的怪物对人类并没有敌意，甚至人类可以与他们交心交甚，精灵族相关的副本便是其中之一。夏荷在一旁瞪大了眼睛，忍不住说道：“就因为这个，他们就要把你的心？”夏荷眼中流露出一丝不忍，这也太残忍了，你又不是怪物，是一个活生生的人啊。陆安倒是觉得很正常，历史上有多少人死在转职任务这一步，精灵族的实力可不低，并且一旦猎杀了一个纯血的精灵族人，便会被打上精灵族特有的印记，靠近任何精灵族都会被发现。相比较这种风险，猎杀苏苏显然来得更加划算。苏苏几口吃完了秘薯，随后站起身准备离开。夏荷有些惊讶道：“天都已经全黑了，你还要赶路吗？而且追杀你的这些人已经死了呀，要不你跟我在帐篷里挤挤休息一晚再走。”苏苏的眼睛再度弯成月牙形，笑着说道：“不行哦，这是学府布置给我的学期测验，我还要赶去一个地方呢，不能再耽误时间了。我就先告辞了，谢谢你们的秘书。”苏苏走出山洞，跳上了一棵大树。精灵族的本能让他与树木植物融为一体，很快便消失在夜色中。
方言躺在帐篷中，翘起个二郎腿，感叹道：“苏苏他们学府也太狠了吧，一点都不考虑学生的安全保障啊！幸好我们3个都在华夏学府。我跟你们说啊，这小学府就是不靠谱。”第71章，白玉柱上盘旋的金龙。2天后，近在眼前的临安城犹如一头巍峨巨兽，一股厚重又充满威严的气息扑面而来。3人裹着一身厚厚的棉衣，骑在疾风马背上，眼中都充满了惊叹。跟临安城一对比，江安市的防御工事就仿佛小孩子过家家一般，尤其是那城墙上隐约还能看见一些高耸的石俑。夏荷几乎瞬间就激动了起来。哇，这是土系法师的禁咒守护石俑。陆安的位置看得更加真切一些，那些石俑上有一些缺失，有的少了脑袋，有的少了胳膊。不过当他们还坚挺地站在那儿的时候，就说明守护石俑依旧在生效中。陆安丝毫不怀疑，就算有4转强者直接攻打临安城，也未必能够讨得了好处。一阵冷风吹过，方言打了个哆嗦说道：“行了，2位大佬，要不咱们过2天再来欣赏，先进去行吗？临安城这鬼地方怎么这么冷？”临安城特殊的地理位置导致其气温极其异常，哪怕是6月正值酷暑的季节，临安城也丝毫没有一丝丝热的感觉。夏荷的体内自带红莲剑气，这点低温对他倒是没什么影响。至于陆安，虽然不像夏荷一样职业优势，但耐不住莉莉丝身上有火呀。此刻莉莉丝正环抱在陆安腰后，紧紧贴着陆安，生怕陆安感觉到一丝丝凉意。方言吸了吸鼻涕，看向陆安的眼神中充满了幽怨。陆安跟夏荷相互对视一笑，3人驾马准备入城，被守卫拦截了下来。在出示了相应证明后，一一检查身份才放行，还不忘对3人叮嘱道：“临安城内禁止大型坐骑宠物出现，你们还是将疾风马收起来比较好。”陆安3人点头答谢，将疾风马收入戒指后，这才进入临安城。陆安第一时间将暗金者的面具佩戴上，并且将容貌变成了一个平平无奇的普通人。现在既然已经知道自己被挂上了1000万的悬赏，谁知道会不会有人在临安城中安置眼线，摸清自己的去向呢？变化了模样的陆安出现在夏荷他们面前的时候，要不是面具自带的颜色以及那朵彼岸花图案，就连他们2人都难以分辨。陆安这2天主要便是试着变换自己的嗓音，至少不能用自己的本音去说话。走吧，我们先去把疾风马交还回去。陆安指了指手上的灵戒说道。3人很快便来到了临安城的华夏帝国交易所。刚一进门，陆安便已经看见了黄秋那熟悉的身影。原本靠在墙边无精打采的黄秋，在看见陆安的时候愣了一下。黄秋已经认出来了一旁的夏荷，可这个戴着黑金面具的男人是谁？陆安对黄秋挥了挥手，黄秋先是一愣，随后眼中仿佛突然绽放了光彩，那是看见了金主爸爸的神采。第一时间便将陆安以及方言夏荷一同引入了 VIP 休息室。看着休息室中，方言吃惊的瞪大眼睛。华夏交易所不都是冷冰冰的水晶球吗？怎么后面还有这么奢华的交易室？夏荷倒是曾经跟他父亲来过一次，对眼前的一切还稍微有些抵抗力，脸上装作了一副波澜不惊的样子，甚至还有些鄙夷的瞪了眼方言，仿佛在说：“瞧瞧你那没见识的样。”方言有些好奇的拿起一颗葡萄尝了尝，顿时惊为天人。这种入口即化甜甜的口感，甚至连葡萄皮都感受不到。方言双手联动，不断的将葡萄往自己嘴里塞去。莉莉丝从陆安体内出现，将另一盘葡萄端到他自己面前。他坐在陆安的身边，神情专注地将葡萄皮剥掉，露出了里面金黄色的果肉，小心翼翼地递到陆安嘴前。陆安随意地吃下，赞赏似的摸了摸莉莉丝的白发，莉莉丝的脸上流露出无比享受的神情。方言默默地放下手中的葡萄，不吃了，这葡萄突然不甜了，酸死了。在黄秋的帮助下，3人很快便操作完归还了灵界，同时陆安还将自己这几天来从江峰以及秋林身上得到的东西一起出手。不得不说，虽然同样是40级2转的强者，但是相比较李狂、秋林他们就穷多了，合计只售出172万元，加上之前的余额，现在陆安也是一个有300万在手的富豪。这次陆安并没有着急购买东西，等自己到华夏学府刷了秘境后，紧跟着便是转职任务，谁知道到时候需要些什么稀奇古怪的材料呢？陆安觉得有必要提前做好准备。从黄秋手中拿到一份临安城的地图，3人向着地图上标识的华夏学府的位置赶去。华夏学府位于临安城的最中心位置，人流量自然是不必说的，一旁更是有着许多小商贩，热闹的吆喝声此起彼伏。包子，包子，新鲜出炉的包子，卖没了，卖没了。热闹的景象甚至让陆安以为他们走错了路。突然夏荷指着右边说道：“你们看那边。”陆安看去，那边是唯一一块没有商贩的地域，有一块巨大的白玉石块，上面还雕刻着几个龙飞凤舞的大字：华夏学府。陆安一字一句地念了出来。除了白玉石块之外，还有2根足有3人环抱那么粗的白玉柱直通天空，左边的柱子上还雕刻了一条盘旋的金龙，
脚似鹿，眼似兔，爪似鹰。一阵微风吹过，金龙嘴角旁长长的胡须都随风微微晃动，就仿佛它是活物一般。陆安眼前一亮，这头金龙的形象更接近陆安心中对龙的定义，而不是像那种西方龙的大蜥蜴。右侧的白玉柱子上倒是空无一物，不过陆安总感觉这2根柱子似乎不是用来装饰的，而是用来给这个雕像金龙玩的。陆安看了看雕像，摇了摇头，将这个想法抛之脑后。3人昂首挺胸地向这2根白玉柱子走去，每靠近一步，那条柱子上的金龙都变得更加逼真一分。到最后，陆安甚至能够看清它鳞片上的光泽，以及一股扑面而来的强悍气息。3人脚步没停，继续往里面走去。不知道是不是错觉，在经过白玉柱子的时候，陆安仿佛看见那只金龙冲自己眨了眨眼睛。可是当陆安回头，却又什么都没有看见，白玉柱上的金龙也彻底恢复了原本雕塑一般的模样。第72章，富豪竟在我身边。3人进入学府后，第一件事情自然是找教务处先去报到。不得不说，这学府的占地是真大，陆安他们愣是找了半个小时，才在其他同学的帮助下找到了教务处。负责处理报道的老师也十分热情，验证注册认证身份后，叫来了一个学长，说道：“他待会带你们去宿舍楼，路上也会给你们介绍学府内的设施以及相应的规矩要求。后天是你们特训营第一天正式开始，时间是早上6点，你们不要睡过头就好。”陆安3人连连点头，跟随着那名学长走出了教务处。学长十分温和地对3人伸出手说道：“恭喜你们加入华夏学府，我叫李星星，比你们大1届，目前是23级的风系法师。”陆安3人齐齐说了声学长好。在李星星的带领下，3人这才开始正式的了解华府学府的情况。这前面是食堂，里面根据不同的食物种类价格也不一样，其中最顶级的菜肴可是4转的厨师制作的，不仅仅味道一绝，吃了更是有一些特殊的效果。当然了，越高级的菜肴消耗的积分也就越恐怖，反正我是没吃过中级菜肴的。还有这个是训练场，可以根据你的需要改变场地生成木桩，算是用来测试技能的好地方。也要消耗积分开启。这里是图书馆，拥有全华夏最全的图书资料，里面的内容更是包罗万象，更重要的是，这算是唯一一个不用消耗积分的地方了。陆安默默地将这些信息记在心里，看来在华夏学府中，没有积分的话，确实寸步难行。还好自己有一点点积分，倒是不用太担心。陆安突然看见不远处有一座耸出了一个头的高塔，指着那处高塔，陆安问道：“李学长，那个高塔是什么？”李星星顺着陆安的手指看去，随后恍然道：“很壮观吧？那里就是阴魂试炼秘境，这可是我们华夏学府自主运转的秘境，每一层里面都是历史上曾经出现过的强大职业者，哪怕只是挑战通过一层，都可以获得大量的奖励。”陆安将这个地方记了下来，准备待会有时间自己就去看看。不过这个对你们现阶段而言有点太遥远了，我先带你们去选择宿舍吧。李星星带着陆安他们来到了一栋形状看起来如同蜗牛壳的建筑中。这栋建筑里并没有任何人在，只有一块硕大的电子屏幕。这里就是选择宿舍的地方了，你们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进行选择，挑选完了之后，我再带你们去看看其他设施。3人上前，屏幕上立刻加载出来了相应信息：8人宿舍50积分每月，4人宿舍100积分每月，2人宿舍200积分每月，单人豪华宿舍400积分每月。方言的下巴都快掉到地上了，卧槽，我800多分住单人宿舍，只能住2个月，这也太他妈黑心了吧！什么狗巴玩意儿！话音刚刚落下，看似无人的建筑中突然传来了中气十足的声音：“宿舍价格童叟无欺，质疑规则，扣除20点积分。”咦，是刚来的新生啊？那算了，下不为例。方言震惊的瞪大了眼睛，自己捂住了嘴巴，生怕自己忍不住再吐槽，又少20点积分。李星星以手扶额，走上前来说道：“你运气太差了，刚好遇见有老师在，积分除了赚取和正常消耗外，老师也是拥有一定扣分的权限的。还好你是新生，老师没跟你计较。”方言默默点头，看来下次说话得过脑子了。夏荷看着电子屏幕上显示的内容，脸色也有些难看。他的积分虽然比方言多点，但选择单人宿舍的话，也只够3个月而已。李星星在一旁轻声提醒道：“我建议你们选择8人宿舍，虽然条件差了点，不过胜在便宜啊。而且往好处想想，8个人多热闹。”想想自己住在8人宿舍中场景，方言的一张大脸瞬间变成了囧字。李星星看在眼里，自然也明白方言他们想的什么。毕竟他当年也是这么过来的，年轻气盛的选择了2人宿舍，短短5个月的时间就将所有积分挥霍一空，不得不做一些零散的任务，重新攒积分。唉，或许这就是轮回吧。有些亏吃过之后才会知道。李星星叹了口气，却突然发现陆安已经完成了选择。陆安自然不可能选择多人宿舍的，那莉莉丝晚上还怎么放出来？好家伙，总不能宿舍直播吧？一把象征着单人宿舍的黄金钥匙凭空落在陆安的手里。李星星，
看了眼陆安面前屏幕上显示的积分余额，哪怕已经扣除了400点单人宿舍的积分消耗，陆安的积分余额依旧还剩恐怖的43327。李星星默默地吞了口唾沫，好家伙，富豪竟然在我身边！李星星立刻反应了过来，掏出刚刚老师交给自己的名单，仔细查找，果然看见了陆安这2个熟悉的名字，顿时连呼吸都有些急促。没想到自己接待的竟然是全国状元，李星星顿时变得更加热情了。方言和夏荷纠结了片刻后，两人最终都还是选择了4人宿舍。李星星带着3人离开，原本是打算去宿舍看看环境的，刚走出来没几步，就看见有几个人着急忙慌地向前方跑去。哎，听说陆雪终于从秘境里出来了，2班的班长强制开启极场挑战了。我操，那得去看看热闹啊！陆安也愣了一下，老姐刚刚从秘境里出来了，自己昨天还给老姐发了消息没回复，没想到今天就刚好出来了。一听见陆雪这个名字，夏荷也瞬间激动了起来。李学长他们说的极场挑战是什么？在哪里啊？李星星见3人都很感兴趣，便带着3人一同向挑战的点赶去，同时还不忘跟3人解释极场挑战是什么。每一个年级都有一个极长的职位，其实就是个虚职，不需要做什么实际的事情，但是每个月都会拥有额外的200点积分，所以这个位置也是每年新生必争之位。但是极长的位置并不是固定的，哪怕你成为极长后，也是可以被人挑战的。挑战分为3局2胜制，一旦失败，极长的位置便会拱手相让。在李星星的解释中，3人终于来到了极场挑战附近，这里已经挤满了人，夏荷执着地从人群中硬生生地钻了进去，终于来到了最前方。在夏荷他们面前有一处空旷的场地，里面正站着一男一女2个人。男子身穿一身稀有品质的战甲，手中拿着一柄同样散发着紫光的战锤，一看就是个烧钱战士。而反观另一方的女子，身穿一袭纯白色法袍，她一头波浪般的秀发随风飞舞，如月的凤眉配合上那一双冰冷的美眸。一旁的夏荷已经尖叫着喊出了她的名字：啊！冰雪女神陆雪。第73章，华夏学府4大社团。场中的陆雪眼神向声音传来的方向一瞥，在陆安的身上停顿了1秒。虽然陆安改变了模样，但是陆雪还是本能地察觉到了一丝熟悉的感觉。不过陆雪可以很肯定，自己并不认识这个人。收回目光，陆雪看向场上的对手，2班的班长周以健，27级隐藏职业锤断者。陆雪的眉头紧皱，本来离开秘境后第一件事情便是想要联系陆安，了解他高考的情况，却没想到被周以健强制发动挑战，把自己传送到这里来了。对方既然如此迫不及待，一定是有所依仗，虽然自己的等级比对方还高1级，却根本不敢轻敌。周以健挥动着手中的战锤笑道：可别怪我不讲道义，这极长的位置你也做了快1年了，也是时候让我做了。陆雪眼神冰冷说道：少说废话，想要积分，打败我再说。周以健闻言也不恼怒，擂台上缓缓出现了一个倒计时。当倒计时归零，陆雪的身后突然凭空凝聚出了数把冰枪，深蓝色的冰枪上散发着极其森森寒意。陆雪的右手轻轻向前一挥，这些冰枪如同听从命令的士兵一般，向周以健飞射而出。周以健见状，嘴角露出一丝冷笑，他早就研究过陆雪的战斗方式，手中战锤突然变大，横挡在他面前。战锤上紫光大作，竟然硬生生的将所有冰枪挡下。陆雪的脸庞上并没有一丝波动，冷冷的说道：爆！被周以健挡下的冰枪还没落到地上，便突然炸裂，无数冰块碎片飞射而出，将周以健划得遍体鳞伤。只有拿着战锤的双手才稍微好过一点。场外观战的人群此刻爆发了欢呼声，显然站在陆雪这边的人更多，毕竟大家都是颜控。夏荷在一旁激动地喊道：帅啊，不愧是我偶像冰雪女神。陆安的眼中也流露出了一丝赞赏之色。那冰枪并不是老姐的主动技能，而是极冰法师的职业被动冰之心，可自由操控冰元素凝结成自己想要的形状，再配合上陆雪使用的最为擅长的冰爆术，很容易便可以取得先手优势。陆安突然发现观看的人群中有明显的抱团的现象，分别占据在整个决斗场的4角。陆安对李星星问道：他们是干什么的？看起来好像有各个不同年级的人。李星星解释道：他们是社团的人，在华夏学府有4个经注册的学生社团，每个新生都可以选择其中一个社团加入，只需要花点积分就可以获得社团的保护。说起来，我建议你先加入社团，毕竟你的积分很多，要是被人恶意挑战输了的话，可是要损失10%的积分。陆安恍然大悟，感情这个社团干的黑社会的工作呗，缴纳积分获得保护。看着场上的陆雪，陆安突然明白了什么，问道：陆雪没有加入任何社团是吗？李星星点了点头，对，他一直以自己专心升级，拒绝了4大社团的邀请，也因此不少人虎视眈眈地盯着他极长的位置。毕竟极长的位置要是社团内的人拿到，是需要给社团分出一部分积分收益的。
陆安大致明白了，原来是因为老姐没有加入社团，所以被人盯上了。陆安突然对这4个第一次见面的社团充满了厌恶的感觉。两人正说着，场上的周以健已经伤痕累累，眼看就要分出胜负的时候，周以健突然发出了一声嚎叫，身上突然冒出了大量的绿光，被冰暴术导致的伤口竟然迅速开始恢复，伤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消失了。周以健身上的气势也随之变强了许多，一把将自己脸上的血迹擦干。周以健冷笑道：“没想到吧？锤炼者的一转技能自愈强化，只要你打不死我，我就能变得更强。”围观的人群发出了惊呼，周以健这个技能太恶心了，只要无法瞬间秒杀他，他便可以恢复变得更强。陆安几人身旁一个男生突然恼怒地骂道：“妈的，周以健真不要脸，仗着自己哥哥有钱，搞来的装备技能全部是针对雪儿的，有能耐冲我来啊！”听见这个男生称呼陆雪为雪儿，陆安脑海中突然警铃大作，下意识地审视着这个男生。周虎27级猛虎斗士，样貌一般，实力也一般，他不会想当自己姐夫吧？陆安眼神虚眯，走到周虎身边，拍了拍他的肩膀：“嘿，兄弟，你跟陆雪什么关系啊？”周虎闻言回头看向陆安，却感觉他的眼里跳跃着一种危险的信号：“朋友啊，我跟陆雪是朋友关系。”陆安并没有松懈，继续逼问道：“你确定只是朋友关系？”周虎看着个头3、5大粗的，此刻被陆安接连逼问下，竟然有些怂了，下意识瞟了一眼四周，说道：“不算吧，偶尔能说上话。”陆安松了一口气，懂了，是舔狗，那没事了。陆安摇头回到原本的位置。周虎这时候才反应过来：“哎，你谁啊？这么逼问我？”只可惜陆安的注意力已经转移到了决斗场上。决斗场中，周以健挥动着战锤向陆雪扑击而来，速度明显增强了不少。陆雪紧锁眉头，脚下突然出现了2块冰晶，借助冰块的滑行速度堪堪与对方持平，抬手一挥，无数道冰墙拔地而起，拦在了周以健面前。只可惜在周以健的战锤下，只能阻拦不到1秒的时间，便被彻底破除。看着四周密密麻麻升起的冰墙，周以健突然停下来了脚步，将手中的战锤用力往地上一砸。地面在这一刻如同深潭被扔进去了一块巨石，一道惊人的波浪从地面上扩散开来，波浪足足有半米之高，所到之处冰墙纷纷破裂。陆雪有心闪躲，但这震荡的效果根本是无死角的范围攻击，陆雪被高高的甩飞。周以健脸上露出了一丝得逞的笑意：“抓到你了。”周以健的身形犹如一道闪电般迅速掠过，向陆雪即将落地的位置冲去。终于，陆雪才刚刚落地，周以健的战锤已经高高举起，重重地向陆雪的身体劈去。人群发出了惊呼声。第74章，臭小子长大了呀！随着战锤砸下，传来的并不是陆雪的惨叫，而是冰块碎裂的声音。周以健脸色一变，战锤下哪里是陆雪，分明是一块人形的冰块。而另一边真正的陆雪显露出身形，一把擦干了嘴角的血迹，冷冷地说道：“爆！”周以健战锤下的人形冰块突然炸裂，飞溅的冰块将周以健胸前划出了一道深入剑骨的伤口，隐约间甚至能够看见里面的内脏。不过也只是片刻，很快周以健的伤势便开始愈合，快到陆雪甚至还没来得及补刀。经过了这一次创伤后，周以健似乎又变强了，就连陆雪也只能暂避锋芒，在场地中不断闪躲，希望能等到周以健治愈强化技能时间结束。但明眼人都能看出来，如果周以健等冷却好了再来一次垂地的技能，陆雪必败。陆安紧紧地皱起眉头。周以健的技能虽然很强大，但是他的恢复不可能是无限制的，只要老姐用控制技能就能将其消耗致死，或者用强力的输出技能也能打破对方这种状态的临界点。可为什么老姐没有释放别的技能呢？夏荷也惊讶地瞪大了眼睛，怎么会这样？陆雪她挑战场中的这幅画面跟夏荷所想的不一样，不是应该陆雪大杀四方吗？那个名叫周虎的男生回头看了一眼夏荷，拳头捏得死死的，咬牙说道：“为什么会这样？还不是得怪他那个弟弟。雪儿天资聪颖，战斗能力极强，都不用靠社团的关系，仅凭一手冰暴术跟冰之心就能当上极长。前段时间好不容易攒够积分，换取了进入秘境的机会，拼死拼活得到了2本1到20级通用技能卷轴，才学了一个替死冰人，也不知道得到了他弟弟什么消息，就不愿意学了，要把卷轴寄给他弟弟。”夏荷偷偷瞄了一眼面色古怪的陆安，说道：“不会吧，你是不是搞错了？我听说他弟弟挺厉害的呀。”周虎冷哼一声：“呵呵，搞错？怎么可能？那个卷轴还是我帮他寄出去的呢。要是雪儿但凡有一个攻击技能或者限制技能，这场比试他不可能输。也是周以健故意卡了这个时间节点，要是等雪儿把这次秘境的收获转换成战力，他也不是对手。”说着，周虎叹了口气：“雪儿她真的太难了，家里给不了支持，也不愿意接受我的好意，自己一个人攒钱学技能买装备，开销根本不够。”陆安在一旁听着，拳头一点点捏紧。
原来那个时候老姐寄给自己的卷轴是这么扣出来的吗？亏得自己还以为老姐是在华夏学府发达了呢。想想也是，老姐也不像自己一样拥有100%报率，又没有家里支持，怎么可能那么富裕？可即使这样，老姐也依旧在知道自己的职业后选择将卷轴寄给自己。看着决斗场中一袭白袍，即使是在躲避技能，却也依旧风姿飒爽的老姐，陆安突然感觉鼻头酸酸的。陆安突然走到了决斗场的正前方，用自己原本的声音大声喊道：“老姐，别打了这一场，我们认输。”正在闪躲的陆雪听见熟悉的声音，差点以为幻听了，猛地回头向声音传来的位置，却只看见了一个容貌普普通通、戴着黑金面具的男生。一旁的其他人也议论纷纷，他以为他是谁啊？竟然喊陆雪老姐，你看陆雪理他吗？真可笑，这要是放弃就是开局不利啊，就算真的是姐弟也不可能放弃的。不过好像确实有听说陆雪有个弟弟，难道真是他？陆安没有理会他们的话语，伸出手摘掉了自己脸上的黑金面具。看着陆安熟悉的面孔，陆雪先是愣了一秒，随后一股浓烈的喜悦从心底喷涌而出。他做到了，陆安真的以恶魔术士这个职业考上了华夏学府。周以健根本不管发生了什么，对他来说胜利就在眼前，冲至陆雪的面前，战锤再度举起，却听见陆雪突然平静地说道：“我认输。”周以健手中的战锤怎么样都无法再挥下。决斗场上也出现了两人的比分，1-0。周以健本来还想嘲讽两句，却发现陆雪根本连看都没看他，径直向着陆安的位置走去。场外观战的众人也沸腾了。我操！冰雪女神竟然真的认输了，这可是头一回啊！我去，难道他真的是陆雪的弟弟？等等，我怎么看他这么眼熟？不对啊，他不是今年的状元陆安吗？惊了，状元陆安是陆雪的弟弟？谁之前告诉我说陆雪是伏地魔，让离他远点的？周虎更是瞪大了眼睛，这个小子竟然是雪儿的弟弟，也就是说自己刚刚吐槽的人就在自己身边。陆雪也听见了他们的讨论，眉头微微皱起片刻后又恢复平静。不管陆安是不是今年的状元，他都是自己的弟弟。陆雪来到了陆安面前，驻足眼里有着激动，却淡淡的说道：“这一年长高了些，头发有点长了，待会去理了。”陆安咧开嘴笑了起来：“是，待会就去理了。”随后，陆安从背包空间中掏出了4个卷轴，递给陆雪。陆雪疑惑地看着陆安，不明白这是什么。在陆安的眼神示意下，这才接过了卷轴。看清属性后，陆雪的脸上闪过一丝惊容。陆安将上次自己没用完的3张0-20级通用技能卷轴一起交给了陆雪，而最后一张卷轴是得自八岐大蛇的唯一技能卷轴极冰地狱。这个技能从一开始陆安便想好了是给老姐的，眼下正好是个机会。陆安轻声说道：“赶紧学了吧，还有几分钟就要开始下一场了，我可等着看你大发神威呢。”陆雪嘴角突然扬起了一抹微笑，看着眼前这个洋溢着笑容的少年，忍不住嘟囔了一句：“臭小子长大了呀。”随着4团灰烬落下，陆雪已经将4个卷轴全部吸收。陆雪闭上了眼睛，体会到了强大的法术在自己体内涌动的感觉。再度睁开眼，陆雪的眼中隐隐有着雪花飘过。原本就自带生人勿近的她，在吸收了极冰地狱后，这种气质便越发的明显。陆雪对陆安突然一笑，犹如冰山瓦解，只觉春暖花开。周虎、方言2个男生在陆安的身边，眼睛都看直了。陆安提醒道：“快去吧。”陆雪点点头，转过身，一步步再度登上决斗场。伴随着陆雪的上台，一朵朵雪花突然飘零落下。第75章，新技能到手，单方面虐杀。周以健看着一步步上台的陆雪，嘴角扯出了一个夸张的弧度，说道：“我说陆雪，你确定还有必要继续打吗？你这没有一丝胜算啊，还不如直接认输了，替我们大家都节省一点时间。”陆雪看着他嚣张的表情，脸上的寒霜更甚，冷冷的说道：“不是说会咬人的狗不叫吗？你话这么多，看来不是一条好狗啊。”陆雪的话语意有所指，周以健顿时脸色一黑，给脸不要脸，那就别怪我了。随着决斗场上的倒计时清零，周以健率先发起一声嚎叫，战锤重重的向地面一砸，地面再度被他砸出了一道波澜，迅速向陆雪的位置扩散而去。上来便是杀手锏，想要奠定战局吗？不知道陆雪有没有想到应对办法，要是这一局再输了的话，极长的位置可就保不住了。他想要再发起挑战，至少要等3个月，就算给他3个月也没用，百花社团的人怎么可能容忍到手的积分再丢出去？陆雪看着向自己扩散而来的波澜，内心一片平静。换做刚刚他还真没办法，不过现在有了弟弟陆安支援的卷轴，陆雪的实力又岂是日月可与的？陆雪面色如常，等到那波澜已经快要命中的时候，才突然开口说道：“冰封圆环。”一股极寒的冰属性能量从陆雪身体中散开，将四周的一切都冻结在原地，就连周以健释放的技能也硬生生的被冻结住了。周以健的眼中闪过了一丝惊讶，
挥动着战锤向陆雪冲了过来。自己有治愈强化，就算大地震击对陆雪无效，也是稳立于不败之地的。陆雪站在被强行改变的地形上，如同白玉一般的手指向周以剑指出，轻声喃喃道：“冰牢。”周以剑附近的冰元素突然开始集结，一根根远超冰枪坚硬强度的冰柱突然出现在周以剑面前。冰柱源源不断的凝结而出，硬生生形成了一个由寒冰打造的笼子。周以剑愤怒地挥动着战锤砸在冰笼中，却只溅出了些许冰渣。我去，刚说周以剑是狗，现在牛逼了，直接把它装狗笼子了。6666，这波呀，这波叫关笼打狗。陆安在场外满意的点头，这才是自己记忆中的老姐吗？夏荷更是表情激动，大喊道：“冰雪女神 YYDS！” 冰牢中，周以剑双眼通红，他何时被这样羞辱过？愤怒地挥动着战锤，想要破开面前的冰柱。陆雪怎么可能给他这个机会？极冰冻结，周以剑的身躯上突然覆盖上了一层厚厚的冰晶。原本还在挥动锤子想要破开冰笼的周以剑，竟然迅速变成了一块巨型的人形冰雕。陆雪最后再冷冷地说道：“爆！”砰！人形冰雕与冰牢同时炸裂，冰屑满天飞。决斗场的限制突然解除了，比分也重新拉回到了1-1。漫天的冰屑散开后，露出了里面一脸狼狈但没有伤痕的周以剑。死亡判定了，这说明陆雪的这一套技能连击，如果在正常情况下能够直接秒杀周以剑。卧槽，太牛逼了吧！陆雪怎么突然变得这么猛了？不少人都将目光投向了陆安的位置。刚刚是陆安突然出现，主动让陆雪认输，然后给了陆雪什么东西。在上场，陆雪立刻就变得这么厉害，所有人都是瞬间便想到这跟陆安脱不了干系。众人看向陆安的位置，充满了复杂的意味。最开始以为陆雪是个伏地魔，弟弟是个扶不起的阿斗，却没想到陆雪的弟弟竟然就是他们前2天津津乐道的全国第一。更没想到陆安凭借一己之力，竟然能够这么短的时间内，硬生生的将陆雪的实力进行质的提升。周以剑垂头丧气的回到了百花社团的人群中。周以剑低头说道：“抱歉哥，没能击败陆雪，他的新技能组合伤害超出了我能承受的极限。”百花社团的社长是个男人，名叫周以康，他穿着一身黑色的法袍，看向陆雪的眼中露出了一丝敌意，嘴里安慰道：“一时胜负罢了，你把这瓶药剂喝了，待会只要赢了，就能拿到极长的位置。”周以剑闻言，惊讶地看向周以康递来的药剂瓶，寒冰药剂，一次性道具，服用后在5分钟内冰属性抗性增加 50%， 副作用接下来的3天无法获得任何经验。这么一小瓶药剂，在市面上能够售出不少于100万的价格。周以剑突然有些犹豫道：“这样不算违规作弊吗？”周以康摆了摆手：“成大事者不拘小节，别忘了，我今年已经大4快要毕业了，你得先坐上极长的位置，才有机会坐上我的位置。”听见自己亲哥这么说，周以剑内心一片火热。只要自己坐上极长的位置，在自己老哥的帮助下，成为百花社团的社长，那等自己以后毕业了，那不是轻松被各大家族公会高薪争抢？周以剑接过药剂，用力点了点头，看着决斗场上等着再度开始战斗的陆雪，眼神中充满了战斗欲望。百花公会现任会长周以康的德性，在现在的学生中都是出了名的，此刻自然有着各种小道消息。周以康可不是什么大善人。百花社团这么大张旗鼓要抢极长的位置，会轻易善罢甘休？切，我听说啊，周以康好像早就已经准备好了后手，前段时间在交易所买了不少好东西，全都是针对陆雪的呢。呸，真不要脸，怪不得我看周以剑身上的装备都换新了。你们消息都落伍了，最新消息，周以康买了一支寒冰药剂，嗑药上场啊！虽然没有明令禁止，不过2个大男人搞这种手段也太下作了吧？没办法，谁让别人有钱呢？陆雪要是有钱的话，也能嗑药啊。这些话陆安这边也听见了不少。夏荷有些担心地问道：“你确定雪儿姐没问题吗？寒冰药剂可是能在短时间内增加 50% 的冰属性抗性的，雪儿姐全部都是冰属性技能，这也太吃亏了。”陆安老神在，根本不慌。开玩笑，要是陆雪有了八岐大蛇的本命技能，都没办法打过这个小瘪三，那这个八岐大蛇干脆别叫这个名字了，叫八岐大蚯蚓吧。第76章，福利实在是不够吸引人，我很难办啊。眼看着最后一场倒计时开始，周以剑灌下了药剂，看到提示自己的冰属性抗性增强了 50%， 周以剑用力将药瓶捏碎，狞笑道：“确实低估你的实力了，不过也就止步于此吧。”陆雪脸色平静，突然闭上了眼睛。技能极冰地狱释放，天空的云朵在这一刻突然停滞了，就连空气仿佛都被冻结了一般，整个决斗场中仿佛被冰元素填充满了，几乎快要变成实质的冰元素，令整个决斗场都仿佛盖上了一层蓝光。卧槽，这是什么技能？为什么覆盖了整个决斗场？你们觉得冷吗？我怎么感觉好冷啊？
你们看，那是雪花。在众目睽睽下，决斗场中突然飘落了无数雪花。虽然临安城的温度极低，雪景在每年冬天的时候都算是十分常见的，不过现在这种情况很明显是因为陆雪导致的。那些飘落的雪花仿佛小精灵一般，在陆雪的身边盘旋打转。陆雪原本的气质就被人形容成冰雪女神，眼前的这一幕景象更是将这个称号彻底坐实。我操，老婆，我们短暂分手一天吧，今天我是冰雪女神的人。好美啊，那些雪花落在她头上都不融化啊。周以健怎么回事？为什么他都没有动静了？不会是被吓傻了吧？哈哈，就此拜倒在冰雪女神的石榴裙下。周以健站在决斗场中，看着这些满天飘落的雪花，与其他人不同，他的内心丝毫没有欣赏的兴趣，反而是极度的恐惧。这雪花看起来美则美矣，但是周以健却能感受到里面蕴含着极其恐怖的力量。周以健丝毫不怀疑，只要自己触碰到其中一朵雪花，那丝毫不逊色于之前技能连击的力量便会瞬间爆发，将自己粉碎。周以健脸上浮现出一丝不甘，竭尽全力的闪避，想要避开雪花，接近陆雪。只可惜这天空中的雪花仿佛无穷无尽一般，还没等周以健走出2步，便有一朵雪花落在了周以健的左肩上。原本看起来小小可爱的一朵雪花，在这一刻爆发了凌厉的力量，一道蓝光闪过，周以健的整条左肩竟然都被冻结了。周以健惊恐地摸了一下自己左肩，只是轻轻触碰，被冻结的左肩便化为了冰渣粉末消散。治愈强化的光芒不断闪耀，却根本没有任何效果，整条左胳膊的伤口处覆盖上了一层冰渣，根本无法再恢复。周以健胆都被吓破了，就这还是因为周以健服用了药水，要是没有服药的话，周以健丝毫不怀疑自己全身都会被冻结成渣。但其实那样的话对他而言或许还是一件好事，至少在决斗场的规则覆盖下，当他受到致命伤害时，比赛便会强制终止，而不是像现在这样损失一条胳膊。眼看着还有更多雪花向自己身体落下，周以健惊恐地大叫道：我认输，我认输！决斗场中雪花突然消失，一切恢复正常。周以健心有余悸地看着前方的陆雪，心里却是再也生不起一丝斗争之心，反而陆雪倒是露出了一丝遗憾之色。刚刚那种感觉太棒了。原本陆雪的职业就对冰元素有着极强的亲和力，但是在刚刚释放技能的时候，陆雪感受到的是另一种截然不同的感觉，仿佛她变成了这片天地的主宰，所有冰元素都必须听从她的要求。决斗场比分更新2-1，陆雪获胜，极长的位置没有变更。人群沸腾了，你们刚看见了没？只是一朵雪花啊，威力太大了吧？这是什么技能？为什么我从来没听说过？感觉好强好美啊！好厉害，冰雪女神名不虚传。这下她极长的位置应该没人能抢了吧？周以健灰溜溜的想要回去百花社团的位置，却发现社团的人比他更先一步离开。陆雪走下决斗场，来到陆安面前，什么话没有说，一把将陆安抱得死死的。陆安也没有反抗，这是属于他们2姐弟的时间。片刻后，陆雪才松开了怀抱，狠狠地说道：臭小子，待会把这段时间发生了什么全部告诉我，我要一字不漏的全部知道。陆安重重点了点头，随后将夏荷跟方言介绍给了陆雪。他们2个是我朋友，也是今年考入华夏学府的新生。夏荷可是你的忠实粉丝，而且他还有跟你差不多的外号呢，叫红莲。陆安的话还没说完，夏荷忙不迭地打断道：哈哈哈哈哈，别听陆安胡说，以后还请多多指教。夏荷伸出手跟陆雪握了握，随后双眼放光地看着自己的右手，将右手一直保持着握手的姿势，已经在心里暗暗打定了这手回去不洗了。这可是被偶像亲自握过的手啊！正当几人闲聊叙旧的时候，一个沉稳的男声突然传来：我来的似乎不是时候。陆安回头看去，是一个国字脸的男人，看起来十分稳重，应该比陆安他们大上好几岁。陆安认出来了对方，之前他便是其中一个社团为首之人，不过对方似乎没有恶意，将他的身份信息直接公开了。关雄49级圣盾使。一旁的周虎惊讶道：关老大，你怎么来了？周虎对陆安他们解释道：他就是我所在的白虎社团社长关雄关老大，人可好了，雪儿上次我还介绍过你们认识来着。陆雪眉头紧锁，提醒道：请叫我陆雪，我怕我弟误会。陆雪说完后，才又对着关雄说道：不知道关老大来找我们有什么事？我上次已经明确表达过了，我并不打算加入任何社团。陆安倒是已经大致猜到了对方的目的是什么。果不其然，关雄对陆雪微微点头说道：陆小姐既然已经拒绝了我们，自然不会反复骚扰。我今天来是想问问陆安有没有兴趣加入我们白虎社团。陆安脸上露出了玩味的神情，加入白虎社团有什么好处？关雄心中一喜，有戏，立刻向陆安解释道：好处自然很多，加入我们社团后，其他社团的人士不敢无故挑衅你的，百花社团不可能就这么罢手的，
既然现在陆雪的实力已经无法撼动，他们一定会想办法来针对你。陆安面色平静，无所谓，就算他要搞些小动作，我也无惧。关雄继续说道，而且我们社团内部也有许多高级生活职业强者，需要他们帮忙的时候，都可以用社团内部优惠积分请他们出手。陆安摆了摆手，无所谓，我积分够多，就算正常价格我也请得起。关雄愣住，倒是忘了眼前这位主身上有4万多的积分了。还有作为社团的成员，申请一些秘境的时候，我们相互之间可以协调，这样成功几率更大一点。关雄依旧不放弃地说道，这个我也不需要。陆安双手一摊，你看，关老大，不是我不给你面子啊，主要你提出的这些福利实在是不够吸引人，我很难办啊。第77章，高级菜肴，100积分一道，我很难办啊。关雄脸上露出了尴尬的神色，确实在陆安拥有强大的实力以及高额积分的情况下，是否加入社团对陆安而言意义根本不大。关雄没再劝说陆安，转身看向夏荷跟方言两人，却也被两人委婉拒绝。关雄有些尴尬地摸了摸鼻子，看来今天是无功而返啊。哈哈，也没事，虽然不在一个社团，但不妨碍成为朋友嘛。你们这段时间还是多加小心百花社团的人。陆安突然开口道，百花的社长是谁？实力怎么样？社长是周以康，是今天挑战你姐的那个周以健的哥哥，实力吗？是个47级的火系法师，虽然不是隐藏职业，不过火系法炎嘛，输出还是杠杠的。陆安继续说道，我有一个小问题，不知道关雄大哥能不能为我解惑。见关雄点头，陆安继续问道，按理说极长的位置虽然有积分奖励，但是也不至于他们这么大费周章吧，甚至打不过还要嗑药。关雄恍然大悟道，这是周以康在为他弟弟铺路呢，周以健要是拿下极长的位置，或许还能有机会竞争之后的社长位置呢，所以才花了大代价买装备。不过周以康这次还真是舍得花钱，装备加上药水技能卷轴，算下来小几百万吧，也不知道他哪儿来的钱。陆安皱眉问道，这钱不是社团出的？哪儿能啊，哪怕他是社长也没法抽社团的钱给个人。关雄对此十分肯定。陆安默默地将这一信息记了下来。关雄在聊了几句之后便告辞了，其他人也都散去。陆雪则是让李星星先回去，由他自己亲自来给陆安他们介绍学府的情况。整个决斗场再度变得空旷起来，只不过学府的论坛却是突然热闹爆炸了起来。冰雪女神放弃挑战竟然是为了他，震惊！惊天大瓜，伏地魔陆雪的弟弟竟然是全国第一。百花社团不惜下血本购买药剂，最终自讨苦吃。神秘技能，冰雪女神最后绝杀视频剪辑。最后一个帖子中的视频是有人在一旁偷偷进行的录制，虽然视频还有些抖，但足够让那些因为有事没来围观的其他学生一饱眼福了。画面中陆雪身穿一袭白色法袍，静静的等待雪花落下的模样，跟周以健狼狈逃窜形成了鲜明对比。哈，我错过了什么？为什么我要去忙着干饭，没有去看这个热闹？楼主这个画质是用座机拍的吧？妈的，好歹高清一点啊！得了吧，楼上的有的看就不错了，谁让你自己没去？冰雪女神真的美，谁在说她伏地魔，我跟她急，笑死我了！你们看周以健真是自作孽不可活啊，要是不嗑药也不会丢一条胳膊。这条帖子的跟帖迅速暴涨，很快便被顶到论坛的热门位置，论坛管理员顺手再将其加金置顶。一时间所有人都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关于陆雪的讨论在论坛上更是沸沸扬扬的，而此刻被讨论的众人正聚集在食堂中准备吃饭。陆安已经将这段时间发生的事情告诉了老姐，当然其中过于血腥以及少儿不宜的画面都被陆安选择性的跳过了，包括自己被挂上了天价悬赏的事情，陆安都隐瞒了下来。这些事情告诉陆雪也并没有什么帮助，反而还会令她担心。陆雪听完后，原本冰冷的表情也难免的浮现起一丝激动，从一旁的餐桌上取出一张菜单说道，点菜点菜，今天我高兴，我来买单。先说好啊，最多只能点低级菜肴啊。夏荷跟方言接过了菜单，看着上面标注的菜品价格，忍不住咂舌。高级菜肴一份就要100积分，中级菜肴一份也要50积分，低级菜肴倒是只要10积分，还有最便宜的是普通菜肴，只需要1积分一份。普通菜肴是没有任何属性加成的，单纯的能够满足口腹之欲罢了。夏荷跟方言点了几份普通菜肴，便将菜单递给了陆安。看着陆雪那明显有些消瘦的身形，陆安只觉得有些心疼。在菜单上瞄了一眼，陆安轻描淡写道，我要一份红烧黄金狮子头，再一份爆炒血狼肝，清蒸寒冰蛤蜊。陆雪在一旁瞪大了眼睛，这些可都是高级菜肴，100积分一份，自己费劲巴拉当个级长1个月也才200点积分。好家伙，3个菜直接花300积分。陆雪不断的用眼神示意陆安把这些菜退掉，陆安也成功接收到了老姐的眼神，点了点头道，嗨，
瞧我这脑子，咱们4个人呢，怎么才点了3个？再加一个卤毒绞蟒精吧。陆雪的眼珠子气的都快要瞪出来了，一口银牙咬得死死的，怒道：好啊，你1年不见沾染上坏习惯，不知道节约了是吧？陆安见陆雪真的生气了，连忙解释说道：放心，老姐，今天的开销由我来买单，不就是几百点积分吗？你先尝尝喜不喜欢吃，要是喜欢，以后我天天给你点。陆雪的心一下软了下来，叹了口气说道：还才几百点积分，你是刚来学府不知道情况，这里什么都要积分，就算你是全国第一，能有多少积分？最多1200吧。高考是你们最轻松获得积分的方式了，你看一个极长的位置竞争的都这么激烈就知道了，以后用积分的时间还多着呢，趁现在还来得及，快去退了吧。正当陆安准备给老姐再好好讲一下自己高考拿到了多少积分时，一个压抑着喜色的声音从众人身后转了出来。谁？是谁点了高级菜肴？陆安回过头一看，对方是一个男人，穿着一身洁白的厨师服，光洁的头顶反射着灯光，胖乎乎的体型十分容易让人生起好感。幸好现在不是用餐的高峰期，食堂里面的人本来就不多，否则听见有人点了高级菜肴，一定会引来大量人的围观。光头厨师男的目光第一时间便锁定了陆安，快步走了上来说道：小子，就是你点了4道高级菜肴。第78章，先去用它一次再说。陆安眉头一皱，正准备承认的时候，陆雪已经率先站起身来说道：是我弟弟不知道价格点错了，我们正要退单呢。厨师男一听这话，双眼一瞪：退单？那怎么行？我等了这么多年，终于有人点高级菜肴了，我菜都下锅了。陆安也站起身来说道：前辈您放心，我没打算退单，这几道菜还请您多多上心。厨师男这才满意的点了点头，一双大手重重的拍在陆安肩膀上。好，这才对嘛，等着啊，一会就给你上来。目送光头厨师男离去，陆安眉头微挑，这个厨师似乎有点东西啊。陆安刚刚释放了鉴定术，却什么信息都得不到，并且陆安在他身上感受到了一种奇特的感觉，有点熟悉。还莫等陆安细想，陆安眼睛的余光突然看见了老姐眼中闪过了一丝危险的光芒。坏了，这陆安可太熟悉了，以前小时候老姐每次要打自己屁股的时候都是这样。陆安连忙回头一通解释。陆雪听完后，脸上稍微放松少许，不过眉头却依旧紧锁着。什么叫多获得了一点点积分？就算你有多一些积分，那也不能毫无节制的消费啊。陆安见状，索性直接亮出了自己的积分余额。陆雪原本还不在意，直到看见陆安的余额是5位数后，顿时不淡定了。这叫多获得了一点点积分？陆雪一阵激动，胸前不断起伏波动。陆安理所应当的点了点头，这不就是一点点积分吗？陆雪一时失语，不过很快便激动的说道：那你可以去申请阴魂试炼秘境了，你本来就是今年的第1名入学，再加上这么多积分，一定可以拿下一个名额。你先别着急做转职任务，先申请下来，把20级前的机会刷了，明年你应该还有机会再申请的。几乎是瞬间，陆雪便已经替陆安考虑好了所有事情。陆安轻咳了2声，轻声说道：倒是不用那么麻烦，我已经拿到了2次进入的名额，今天已经发邮件通知我了。除了陆安之外的其他3人全部愣住，就连方言跟夏荷他们都不知道陆安单独被奖励了2次进入阴魂试炼秘境的事情。尤其是陆雪，她作为前一届的佼佼者，自然很清楚这个秘境申请的复杂程度，每一届的名额都是固定的，最多不会超过3个。就连陆雪还等着期末考核后再拿到一波积分争夺试炼名额呢。一转头，自己弟弟这今天早上刚办完手续，现在就已经拿到了2个名额。爆炒血狼干，厨师男端着一盘脸大的菜肴打破了沉默，身后还有几个食堂的工作人员分别端着其他的菜肴上桌。不得不说，食堂的效率还是很高的，不仅高级菜肴全部出炉，就连一开始点的那些普通菜肴也已经做好了。陆安的面前顿时摆满了菜品，明明只有4个人吃，桌子上却摆放着不下于10个菜。当然，陆安所点的高级菜肴明显色香味要强于其他菜肴不少。厨师男眼里跳跃着十分兴奋的光芒，对几人说道：快尝尝，尝尝看我的手艺退步了没有。这么多年了，终于有人舍得点高级菜肴了。其实不用他说，陆安已经蠢蠢欲动了。陆安毫不客气的一筷子挑起大块血狼干，爆炒出来的血狼干还冒着热气，光是一闻便已经能够嗅到里面的香味，更别提这血狼干本身的珍贵，这可是60级副本才有可能产出的食材，在交易所的售价从来就没低于2万块钱一块。陆安一口咬下，鲜得连舌头都想要吞下吃了。在厨师男期待的眼神中，陆安忍不住竖起了大拇指。好吃。厨师男这才满意的笑了起来，又热情的说道：尝尝蛤蜊，清蒸的冷了就不好吃了。陆安闻言拿了一只蛤蜊轻轻一嗦，
蛤蜊肉如同果冻一般便被吸了出来，虽然没有放多余的调料，但仅仅是食材本身的味道就已经令陆安欲罢不能。四人此刻都顾不得说话，纷纷暴风吸入了起来。随着将4大高级菜肴全部品尝之后，陆安也发现自己获得了一些特殊 buff 加成。血狼的愤怒，所有属性全面提升 5%， 持续时间24小时。黄金狮子的祝福，经验获取额外增加 10%， 持续时间24小时。寒冰蛤蜊的怨恨，冰属性技能威力增强 20%， 持续时间24小时。独角蟒的恐惧，异常状态抗性增加 50%， 持续时间24小时。这高级菜肴果然名不虚传，就算没有其独特的口感，光是这些属性加成按100积分，一道菜都不算贵。几人都充分感受着味蕾炸裂的感觉，就连陆雪也连连不断地将菜肴往嘴里塞去，丝毫没有顾及自己形象的想法。一阵风卷残云后，面前的桌子终于空荡了下来，就连那几道普通菜肴都被众人扫荡一空。方言摸着自己明显鼓起来的肚子打了个嗝，太爽了，太好吃了。厨师男在一旁露出了心满意足的微笑，他从怀里取出了一张崭新的名片，递给对陆安说道：“欢迎你下次再点单哦，还有很多高级食材你还没品尝过的。”陆安笑着接了过来，名片上的信息十分简单，只有一个名字跟职位：金三，特邀厨师。陆安默默念着这个名字，抬头金三都已经走了，只剩下食堂的工作人员等着陆安买单。陆安大手一挥，直接被扣掉了406点积分，还剩下42921点积分。方言吃饱喝足了，看向陆安，接下来干嘛？继续逛逛。陆雪也看向了陆安，学府里面的设施基本上给你们介绍的差不多了，如果你们还有心思的话，我可以带你们去看看咱们学府其他的东西，比如像秘境之类的。陆安伸了个懒腰，摸了摸自己肚子说道：“既然吃饱喝足了，择日不如撞日，那就去活动活动消消食吧。正好阴魂试炼秘境我还没去过呢，走吧，好歹有2次机会呢，先去用它一次再说。”第79章试炼阴魂。亡灵法师。阴魂试炼秘境前，此刻这里的人并不多，只有零零散散的几个人从这里经过，因为近期都没有人获得秘境资格，这里自然就没有什么好看的。这座秘境试炼高塔看起来有20层，塔身呈现琉璃材质，看起来倒是颇为壮观。陆安一眼便看见了在高塔旁边的3块石碑，上面记录着密密麻麻的信息。孙健，天榜第一，第15层，通关时间4天03个小时27分钟。林星河，地榜第一，第14层，通关时间3天06个小时18分钟。罗宇良，人榜第一，第14层，通关时间3天07个小时09分钟。夏荷惊讶道：“这些是所有参加过这处秘境的挑战者的排名吗？”天地人3处榜单对应的就是3转钱、2转钱和1转钱。陆雪在一旁点了点头：“是的，阴魂试炼秘境在华夏学府的地位极高，事实上，每一个能够在这块石碑上留名的人都不简单。比如那天榜上的孙健，还有一个身份，我说出来，你们应该都听说过。”在众人期待的目光中，陆雪缓缓说道：“华夏学府现任校长。”夏荷闻言一惊，手指在石碑上轻轻划过：“我想起来了，林星河我也知道，他是华夏军方的人，曾经以一己之力独守上万敌军。”方言也在石碑上仔细看着，小声嘀咕道：“哟，还有我们高考的监考官聂成双，地榜第48名，通关了10层I，感觉10层也不算很多嘛。”陆雪笑着解释道：“10层不低了，要知道阴魂试炼中出现的全部都是古往今来顶级的强者，他们的战斗意识，他们的技能全部都是按照对应等级最强状态进行呈现的。这座塔一共有20层，能做到碑上留名的本来就是少数，以往最高的记录也只有通关15层，后续便从来没有人通关呢。”陆安看着面前的高塔，内心突然涌起豪情万丈。从来没有人通关过吗？陆安的嘴角扯出了一丝微笑。那我倒要看看能不能征服你。陆安大步向阴魂试炼秘境走去，身后的夏荷、方言等人大声喊道：“加油啊！我等着看你名字上榜。”陆雪的一双美目中也满是期待，虽然听夏荷他们说了许多关于陆安实力的事情，可难免还是期望能够自己亲眼见证。阴魂试炼秘境前有一处蓝色漩涡，跟副本漩涡看起来几乎一致。陆安将手放了上去，耳边立刻响起一个机械的声音：“身份验证无误，本次进入消耗1次试炼机会，目前剩余2次机会，请问是否进入？”陆安毫不犹豫地选择了是。伴随着陆安的身形突然消失，整座高塔突然绽放了耀眼的光芒，其塔身的琉璃变得近乎透明一般，而塔底的一层中出现了陆安的身影。阴魂试炼秘境的这一变化也立刻引起了所有人的注意。这是有人进入了阴魂试炼秘境？不是名额都还没开始申请吗？奇怪，不管了，先去看看吧，是骡子是马待会就知道了。就连4大社团的人此刻也纷纷动了起来，想要去看看
究竟是怎么回事？阴魂试炼秘境前聚集的越来越多的人，他们看着塔顶上有一个硕大的人字正在缓缓旋转，顿时皱紧了眉头。人级20级以下，可现在的大一同学应该都已经突破到1转了吧？这个人是还没正式入学的新生。百花社团的周以康心头一跳，不会是那个叫陆安的吧？很快便有人发现了同样在外面等待的陆雪、夏荷等人，唯独少了陆安，变相的证明了此刻在阴魂试炼中人正是陆安。陆安还没正式开学，便已经又一次成为了学府中的焦点，大家此刻都十分好奇，这个在高考中一鸣惊人的新生究竟能够取得什么样的成绩？阴魂秘境试炼中，陆安进入漩涡后便出现在了塔内第1层，面前一个身影缓缓成型，部分信息也展现在陆安面前。试炼阴魂 X 蒋虎，等级15级，职业亡灵法师，力量30，敏捷260，精神183，体力150，技能未知，装备未知。陆安眼神一凝，第一个就是强力隐藏职业吗？蒋虎这个名字陆安隐约有点印象，好像曾经在历史课本上出现过，是华夏帝国刚成立的时候曾经带队击杀了数万樱花国杂碎的将士，没想到自己居然有机会跟15级的对方交手。不过毕竟只是试炼，对方的模样跟真正的人看起来还是有不小的差距，至少陆安无法看清对方具体的五官。蒋虎一抬手，从地面上立刻爬出了5只拿着青铜战刀的骷髅战士，这些骷髅战士身上隐约泛着青光，一看就是被强化过的。陆安脸色不变，人海战术吗？那自己的人可也不少。莉莉丝与怨魂立刻从陆安身体中四散而出，骷髅战士虽然看起来很强大，不过毕竟等级只有15级，在面对强力加成的怨魂根本没有还手之力，只是轻轻一作，骷髅战士的骨头架子便掉落一地，叮叮当当的声音不绝于耳。蒋虎并没有坐以待毙，手中的亡灵法杖突然绽放了一道光泽，那已经死去的骷髅战士突然炸裂，对陆安的怨魂造成了150的范围伤害。陆安喃喃道：施暴吗？根据死亡单位的等级造成固定的伤害，只不过这点伤害对怨魂而言就纯粹像挠痒痒一样。陆安现在反倒并不急于杀死眼前的试炼阴魂，如果不出意外，这些阴魂应该至少都是隐藏职业，这正好是让陆安对这些职业有一个充分了解的过程。只有足够了解，才能在以后遇见相同职业的敌人时获得信息上的优势。接下来陆安又逼着蒋虎接连释放了另外3个技能，分别是亡灵复生、亡灵强化以及亡灵重组。直到陆安将它全部榨干，将亡灵法师这个职业的一部分技能默默记在心里后，陆安这才命令莉莉丝动手。不得不承认，眼前的这个试炼阴魂战斗经验十分丰富，哪怕是面对莉莉丝的攻击也依旧没有放弃，依旧在试图闪躲寻找机会。只可惜在绝对的实力面前，这些闪避都是徒劳的。第80章，陆家两姐弟这么霸道吗？阴魂试炼秘境外，他怎么还在第1层啊？我记得人级秘境的第1层好像只有15级吧？正常面对15级的敌人，应该在10分钟左右就可以解决战斗吧？陆安怎么耽误了这么久？已经快15分钟了，不会是第1层就要翻车了吧？伴随着围观人的议论纷纷，陆雪略微有些紧张，看着高塔中显示还在第1层的人影，从来没有出过汗的手心第一次有了湿润的感觉。陆雪忍不住问道：他真的没问题吗？方言在一旁安慰道：不用担心老陆，他就那样，说不定又在研究什么东西呢。你不知道上次高考的时候他在无限模式里面磨蹭了多久，出来的时候积分差点吓死人。夏荷也帮腔道：第1层的敌人只有15级，陆安不可能打不过的，我们耐心等着就好了，他肯定会给我们个惊喜。这样吗？陆雪喃喃道，不过目光依旧死死地锁定在高塔上。而此刻高塔中伴随着莉莉丝皮鞭抽下，蒋虎发出了一声哀嚎死亡。陆安也收到了击杀提示，获得道具生命药剂小 X1， 获得道具魔力药剂小 X1， 获得道具0-20级通用技能卷轴 X1。 正常情况下，通关1层后奖励会随机从这3样中掉落1件，可陆安的100%爆率在这里依旧生效，竟然全部获得。头2件道具都还好，只是用来恢复10%状态的药水，并且只能在阴魂试炼秘境中使用，但那最后的那个道具却是实打实的20万。这座塔共计20层，要是全部刷完，那不是光钱的收入都至少有400万，更别提后面可能爆出的珍贵道具了。陆安眼中闪烁着兴奋的光芒，看了一眼地上的尸体，在尸体旁逐渐出现了一节通往第2层的楼梯。陆安的眼中还出现了半小时的倒计时，这算是休息时间，在倒计时结束前参与试炼的人需要进入更高层，否则便会强制结束秘境。正常人一般都会趁着这个时间休息片刻，陆安则是带着莉莉丝毫不犹豫地进入了第2层。随着陆安的身影出现在第2层，
陆雪这才松了一口气，虽然阴魂试炼秘境中死人的概率很低，但并不是零。哟，他好像并没有休息啊，通过了第一层试炼后，直接就去了第二层。看时间应该是有点自大啊，第一层花了10分钟才通过，消耗肯定不小，竟然连休息一下省力的想法都没有吗？我记得他19级了吧？难道是仗着自己等级高？哼，前5层每一层等级都会递增，直到达到1赚钱的极限，蛮干能冲基层。高塔之中，陆安才刚刚经过楼梯转角，一道黑色的矫健身影从陆安身后冒出。尼玛！陆安心里立刻涌起了一个不好的预感，这层是个老六刺客。还莫等陆安做出反应，脖子上便已经传来了剧烈的痛觉。技能割喉已经发动，见陆安没死，刺客的匕首上泛起了幽幽的紫光，还想补刀。莉莉丝已经欺身上前一劈，边抽下，这名刺客直接无力倒下，手中的匕首落在地上，发出了金属碰撞的声音。陆安这才有空看向对方的属性：试炼阴魂 X 邱瑶瑶，等级16级，职业影杀者，力量230，敏捷260，精神190，体力140，技能未知，装备未知。陆安摸着自己的脖子，叹了口气。看来这些试炼阴魂完全掌握了这些人生前的战斗技巧与习惯。就说这一手躲在拐角阴人的方式，这不妥妥的老六行为吗？陆安顿时改变了主意，之后只要遇见刺客类职业，还是先杀了再说。技能之类的，还是之后再慢慢从书本上研究吧。这出手全是杀人技，哪怕陆安只需要承担痛觉也很难受啊。莉莉丝从空中飞落下来，看着陆安捂着自己的脖子，心里涌出了一丝自责，下意识的便贴在了陆安的脖颈处，企图用一些特殊的触感令陆安舒服一点。莉莉丝在陆安耳边轻声说道：要是主人很不舒服的话，也可以掐莉莉丝的脖子，莉莉丝愿意承担主人的痛苦呢。陆安下意识地看向了莉莉丝那白皙的脖颈，吞了口唾沫说道：晚上回去再说。尸体的旁边一道楼梯缓缓成型，陆安的眼前也再度出现倒计时。陆安顺着台阶上，身形在2层消失，出现在第3层的位置上。众人怎么回事？为什么他第1层花了15分钟，第2层只用了3分钟啊？这有点离谱啊，正常应该越来越慢吧？他不会是在隐藏实力吧？切，什么隐藏实力？可能就是运气好，第2层遇见的试炼阴魂正好被他的职业克制，而且他都蠢到不休息继续挑战。就算有点实力，最多到7、8层，说不定还会力竭死在里面呢。一个独臂人站在一旁冷笑道，他是所有人中最不希望陆安取得好成绩的。其他人看见他之后，都露出了一副幸灾乐祸的表情，随即将目光投向了陆雪那边的位置。陆雪缓缓地站起身来，面若寒霜的冷冷道：周以剑，你要是想找死的话，我们可以上生死擂台。那个冷笑的独臂人正是上午跟陆雪打了一场的周以剑，虽然他丢失了一条胳膊，不过因为请了治疗师出手，现在倒是能够正常活动了，只是断臂却没法这么简单就恢复。在听说陆安进入了阴魂试炼秘境后，他便来到了这里。周以剑听见生死擂台的时候，嘴角微微一抽，我说实话罢了，他连休息时间都不知道把握，能够冲到8层就已经算是很不错的成绩了。阴魂试炼5层之上可是没有死亡规则保护的，死在里面也不是没有可能啊。怎么你们陆家2姐弟这么霸道吗？连实话都不允许说了。陆雪的眼神骤然一凝，手中突然出现了一柄法杖，眼中更是隐约有雪花飘过。第81章天价赌注，2000点积分。见陆雪一副要动手的模样，周以剑怪叫道：哟，怎么着，要强行动手了？来来来，你动我一下试试。华夏学府内，除非是2方都同意的战斗，否则是严禁私斗的，一旦违反这个规定，轻则取消学籍，重则更是连性命不保。这也是周以剑有恃无恐的原因。方言跟夏荷也纷纷起身拦住了陆雪，不值得，跟他这种人不值得。周以剑见陆雪不敢直接动手，更是大放厥词，仿佛要将自己失去一条胳膊的痛苦全部发泄出来，还说什么新生第一呢？我呸，连怎么省力都不知道。空有19级的高等级有什么用？到时候死在秘境中，一切都成空。从人群中突然传来一声呵斥声，闭嘴。周以康漫步走了出来，呵斥了周以剑后，周以康看向陆雪3人，拱手说道：抱歉啊，我弟弟因为受伤的原因，心情有些波动，还请见谅。陆雪脸色丝毫没有好转，冷哼一声说道：知道他会发疯就拴好，别放出来乱咬人。周以康眼底闪过了一丝恼怒，但很快便压制了下来。你们对陆安如此有信心，要不我们打个赌如何？陆雪此刻也在气头上，冰冷地说道：你想赌什么？周以康笑道：我们就打赌陆安能不能突破人级现有纪录，通关第15层。赌注吗？就按2000积分来算。
周以康这句话一出，就连围观的人都议论纷纷。2000点积分啊，这可是一场豪赌啊！我现在都只剩下300点了，我靠，可真狠啊！周以康究竟想干什么啊？陆雪看了眼他身后的周以健，顿时明白了周以康的打算，冷笑道：“你倒是打得一手好算盘，2000点积分的赌注，要是你们赢了有4000点积分，正好请阁老出手一次，帮周以健断肢重生是吧？”周以康见陆雪直接戳破了自己的心思，索性大大方方的承认了：“既然你都猜到了，那我也没必要装下去。所以这个赌你们有信心吗？还是说你们认为陆安会像我弟说的那样，力竭在第8层？”陆雪第一时间否定道：“不可能，陆安不可能才第8层。可要是接下这个赌注，陆雪也有难处，他身上的积分只剩下400点，根本不足与周以康对赌。”方言跟夏荷也站了起来，纷纷将积分转账划给了陆雪。赌，我相信老陆。对，陆安他就没让我们失望过，跟他赌，把他的家底薅干净。陆雪的脸上也涌现出了强大的自信。既然你想赌，那就赌吧。四周早已经围观了大量的热心群众，此刻都成为了这场豪赌的见证人。周以康见赌约已经成立，便不再多说，带着弟弟周以健离开。而原本还一副乱咬人的周以健此刻却也恢复了平静，哪里还有之前那副猖狂的样子？陆雪心中隐隐有一丝不妙的感觉。关雄费力地从人群中挤了进来，听见四周嘈杂的讨论声，便已经知道赌约成立了。关雄叹了口气，对陆雪三人说道：“哎，你们冲动了。周以康又怎么可能是一个莽夫？他之所以敢定下15层的赌约，是因为阴魂试炼每5层实力都会有1个质的飞跃。从这座塔出现到现在，就只有现任校长孙健能够通关第15层，地榜跟人榜至今都只在14层啊。”陆雪看向了石碑上的记录，发现确实如关雄所说后，身躯也是轻微一颤，喃喃道：“不，陆安他一定可以。”关雄摇了摇头，没有再说些什么，但显然对陆安并没有信心。而此刻陆安的身形已经停留在第3层15分钟了。高塔之中，陆安看着面前手持一张大盾的试炼阴魂，喃喃道：“看来他的技能一共就这5个了吧？除了盾反方言曾经用过之外，其他技能确实都是第一次见。最后这个大盾震击倒是跟周以健用的那个技能有点像。”默默地将这些技能特征记了下来。陆安挥手，早就已经蠢蠢欲动的莉莉丝立刻飞了上去，皮鞭落下，陆安又成功收获一张技能卷轴，获得道具生命药剂小 X1， 获得道具魔力药剂小 X1， 获得道具0杠20级通用技能卷轴 X1。 陆安命令莉莉丝走在前方，娴熟地向第4层走去。通过拐角，莉莉丝第一时间便扫视第4层的所有东西，确保没有老六后，陆安这才现身。第4层的试炼阴魂是一个赤裸着上半身的男人，他的胸前还有一只斑斓猛虎的纹身，纹身看起来活灵活现，如同活物一般。鉴定术扔出，陆安喃喃道：“猛虎斗士黄甫浩然，这好像跟周虎是同一个职业吧？”陆安伸出右手，对这个试炼阴魂勾了勾食指，轻声说道：“你过来啊！”黄甫浩然身上的猛虎纹身突然扩散覆盖全身，黄甫浩然的身形迅速发生着改变。他的额头隐约出现了一个若隐若现的王字，身上更是冒出了些许黄色的毛发，一根刚劲有力的尾巴也从身后钻了出来。一个拥有部分虎类特征的人出现在陆安面前，黄甫浩然张开大嘴，发出了一声中气十足的虎啸，还真有那种兽类之王的气度爆发。陆安顿时眼前一亮，既然有这种类似的虎人存在，那么二娘也一定有吧。陆安内心的收集欲望蠢蠢欲动。一旁的莉莉丝哀怨地看了一眼陆安。黄甫浩然变身后，向着陆安的位置猛然扑来。陆安脸色不变，一只怨魂挡在黄甫浩然面前。黄甫浩然伸出右爪，硕大的虎爪上突然爆发了强大的力量，径直向怨魂心脏掏去。只可惜气势虽然看起来十分强大，但实际伤害却只造成了可怜的233。陆安喃喃道：“黑虎掏心。”黄甫浩然见一击没有效果，立刻抽爪，左右双爪同时挥出，空气中都出现了几道凌冽的爪痕。怨魂的身体上更是冒出了一连串的数值，-20、-20、-20，会造成撕裂伤害的技能吗？陆安默默记下。挡在两人之间的怨魂犹如天堑一般，黄甫浩然奋力厮杀，所有技能全部释放，也没能将怨魂打倒。对这个职业了解的差不多后，陆安也失去了兴致。怨魂轻轻一作，黄甫浩然族第82章登上人级排行榜。陆安轻轻摸着自己的下巴，看着莉莉丝的皮鞭挥出，前方那个拿着法杖的试炼阴魂就此倒下。这已经是第5层了，这些试炼阴魂的等级也已经达到了19级100%，与陆安同级。获得道具生命药剂小 X1， 获得道具魔力药剂小
X1，获得道具0-20级通用技能卷轴 X1，获得道具传说灵魂碎片 X1。传说灵魂碎片，陆安的眼前出现了该道具的描述。传说灵魂碎片，集齐5块传说灵魂碎片可以合成一个传说灵魂，在高级铁匠师的手中或许可以缔造出奇迹。道具绑定陆安。陆安皱起眉头，这似乎是用来制作装备的材料，先放在一边，等刷完了出去再查一下相关的信息，继续向第6层走去。而此刻高塔之外，众人看见陆安的身形从第5层消失，出现在第6层。他去第6层了，他好像又没有休息吧？对，他好像就没打算休息，通关就下一层。而且你们发现没有，他通关的时间好像跟试炼阴魂的实力没有任何关系啊。我也发现了，他第5层的速度比第4层还快，现在等级应该都达到了19级极限了吧？百花社团的人中，周以健看着陆安的身影，冷笑道：“现在才是真正的挑战呢，刚刚的试炼不过只是热身罢了。我就不信了你现在还能……”话还没说完，周以健剩下的半句话被卡在了喉咙里，怎么也说不出来。陆安的身形已经从第6层消失，出现在第7层，所有人都沸腾了。怎么回事？他不是刚出现在第6层吗？秒杀了？不可能，这些试炼阴魂哪一个不是吊打同级强者？怎么可能被秒杀？那你倒是说说他怎么就突然到第7层了？陆雪三人此刻也发出了欢呼声。方言一副早就猜到的模样，我就说老陆牛逼吧，同级秒杀对他来说太正常了，你们还没见过他杀。夏荷眼疾手快，一把将方言的嘴捂住。陆雪有些狐疑的看了他俩一眼，杀什么？夏荷干笑道：杀鸡，陆安杀鸡可厉害了，养了2年半的鸡一刀一个。陆雪摇了摇头，没有细想，又看向了高塔上的身影。方言有些不好意思的吐了吐舌头，还好夏荷来得及时，不然差点就说漏嘴了。这些消息陆安可都没有对陆雪说过。高塔上，陆安一脸平静。刚刚第6层竟然又是一个刺客职业，幸好莉莉丝提前发现，直接抽死。随着层数的递增，陆安也发现了这些试炼阴魂，虽然等级没有继续增加，不过他们身上的装备却明显变得精良许多。比如现在出现在陆安面前的这个逍遥剑士手上的武器，隐约泛着蓝色的光泽。虽然还只是稀有级的装备，不过在对方手中依旧是甩得虎虎生威，一道道凌冽的剑气绽放。摸清了对方的技能后，莉莉丝终于结束了对方的生命。陆安的身形从第7层消失，出现在第8层，外界也彻底热闹了起来。卧槽，他又没有休息，而且第8层了，通过的时间依旧和之前差不多，并没有因为对方的实力增加有什么变化。他不会真的可以通关15层吧？我觉得悬，说不定现在他已经是强弩之末，就算每一层他运气好都爆出了药水，可是体力的消耗不仅仅是嗑药能够解决的。周以健面色阴沉，死死地盯着陆安的身影。第8层正是周以健一开始认为陆安的极限，虽然里面有故意挑火的成分，但是这其实也代表了周以健一部分真实的想法。在周以健的注视下，陆安的身形消失，出现在第9层。周以健脸色大变，忍不住向一旁还在假寐的周以康问道：这小子不会真的通关15层吧？要真的被他们赢了赌注，那我的伤……周以康缓缓睁开眼，看了一眼高塔上陆安的身形，眼里闪过了一丝轻微的惊讶之色，但依旧淡定道：不用着急，他虽然有点实力，不过也就那样，15层可没那么容易，耐心等待即可。周以健这才放下心来，作为赌注的2000积分中，有一半的积分都是他自己辛辛苦苦攒下来的，另一半则是自己哥哥赞助的。要是真的输了，自己的这条胳膊这辈子都没法恢复了。相比较周以健此刻的心情，陆雪等人明显放松许多。方言喃喃道：我记得人榜的第50名好像也就通关了第9层吧。陆雪双目死死地盯着高塔里的人影，轻声说道：因为人级的挑战者其实并不多，毕竟每学年结束的时候都完成了一传，这个时候就算获得了试炼名额进入，也只能进入地级。方言后知后觉道：那老陆要是通关了这一层，不就上榜了？随着方言的话语刚刚落下，陆安的身形再度消失，出现在了第10层的位置。也有其他人意识到了这件事情，一早就守在石碑旁。常年不变的石碑终于出现了变动，陆安的名字缓缓被刻在了石碑上，有人顿时爆发出惊呼：上榜了，第48位！消耗时间2个小时03分钟。念出陆安所消耗的时候后，所有人都跟见了鬼一样。之前没有一个直观的数据能够对比，现在所有人都清晰能够看见陆安跟其他人的差别。排名47位的人名叫冯新安，同样是通关了第9层，但是消耗的时间是4个小时28分钟。而排名49位的人名叫李志，消耗的时间是5个小时08分钟。他们其实真正战斗的时间并没有这么长，但是基本上每解决一层的战斗都会利用休息的时间调整自己的状态到最佳，再进入下一层。
毕竟试炼名额难得，谁都希望能够取得最好的成绩。人群短暂的沉寂了1秒，顿时炸开了锅。他只用了别人1半的时间，他不会累的吗？那些试炼阴魂那么强，他打完都不用休息。就算他不休息，莉莉丝女神也不休息吗？太禽兽了，让我的女神休息一下再挑战。第83章，人榜第1，不到3小时登顶。主人，这样爽吗？还可以。那主人希望莉莉丝再动得快一点吗？最好是保持节奏，9浅1深最好。感受着肩膀上传来的温柔，陆安差点没忍住舒爽叫出声来。这个第10层的试炼阴魂的职业是风速全师，被一只怨魂拦住后，一直没有释放技能，仅凭借高额的攻速对怨魂疯狂攻击。陆安也不着急，反正有莉莉丝按摩，就当是休息了。终于风速全师也按捺不住了，手上的拳套突然变大，攻击力以及攻击范围都得到了极大的提升。看来风速全师前期的技能似乎都更加偏向于增幅自身提高战力。除了这个技能之外，他还分别释放了增加攻击速度与敏捷的技能。见了解的差不多了之后，陆安这才一挥手，怨魂们一拥而上，将风速全师群殴致死。获得道具生命药剂中 X1， 获得道具魔力药剂中 X1， 获得道具0-20级通用技能卷轴 X1， 获得道具传说灵魂碎片 X1， 获得道具群英令 X1。 通关第5层与第10层的奖励似乎都会有所不同，这次除了传说灵魂碎片之外，还多出了一个群英令。群英令凭借此道具可创办一个新的官方社团。陆安耸了耸肩，这东西似乎没什么用啊。将其扔入背包空间，陆安向第11层走去。高塔外，围绕在石碑旁的众人惊呼道：涨了涨了，他的排名又上升了，现在第36名了。10层啊，为什么他还是只用了10多分钟就通关了？牛皮啊！而且他还是没有休息，已经上11层了。还真别说，我突然有些好奇周以见他们两个俩要是输了会是什么样了。要是他们输了的话，估计陆安他们也不好过吧，算是跟百花社团的人彻底搞崩了。崩了就崩了呗，陆安可是连10层都通过了，我记得创建社团需要的令牌就是在第10层掉落吧，说不定陆安就爆出来了呢。可拉倒吧，天地人3榜家一起通关第10层的接近上百人了，一共也才爆出了4个群英令，你以为陆安运气能那么好？听着众人的议论声，陆雪的脸上喜忧参半。喜的是陆安的实力果然非同一般，能够做到在石碑上留名。忧自然是担心陆安接下来还要面临的挑战。周以见那边的情绪则纯粹的多了，总结起来就是一句话：他怎么还不死啊？眼看着陆安向第11层发起挑战，周以见的心里就越发慌张起来。他可不想自己以后一辈子都当一个残疾人。在周以见恶毒的眼神中，陆安的身形上升到了第12层。周以见疏忽一下站起身，眼中惊疑不定。哥，他到第12层了，我真的有点担心啊，要不我们去把赌注取消了吧？周以康骂道：没出息的东西，大庭广众之下打的赌你还能取消？脸都不要了是吗？放宽心，他怎么可能通关15层？周以康虽然安慰着弟弟，不过眼底却也有着担忧之色一闪而过。陆安的表现实在是太过惊人了，令周以康心里隐隐有着不好的预感。这阴魂试炼秘境，周以康曾经在39级的时候进去过一次，当时竭尽全力也才通关了第8层，甚至连地级排行榜都没挤进去。试炼阴魂的强大远远超出了周以康的想象，却没想到现在陆安竟然表现得如此惊人。又过去了15分钟，在所有人期待的眼神中，陆安的身形从第12层消失，出现在第13层。疯了，这都到13层了呀！为什么他的速度依旧保持着10多分钟通关一层？这些试炼阴魂的实力不是应该逐渐提升的吗？如果我没记错的话，13层的阴魂身上应该已经有罕见品质的装备了吧？这都无法对陆安造成阻碍吗？呀，真的很好奇里面的情况啊！高塔中，第13层的试炼阴魂是一名水火法师，上来抬手便是一发惊涛骇浪，范围性的群攻技能浪花如同一座大山一般轰击在陆安身上。虽然没有伤害，但侮辱性极强。陆安皱着眉头，让莉莉丝直接击杀。皮鞭声抽下，啪！获得道具生命药剂中 X1， 获得道具魔力药剂中 X1， 获得道具0-20级通用技能卷轴 X1。 陆安眼前的倒计时变成了24小时。从10层之后，每次通关都会消耗大量的精力，需要足够的时间才能恢复，所以倒计时的时间也给予了延长。毕竟能够到第10层所面临的对手，用天之骄子来形容也不为过。陆安依旧没有休息，头也不回地向第14层走去，只留下了一地的水渍以及那水火法师的尸体。休息？不存在的。陆安到现在就只是爬楼梯腿有些累罢了。刚转过楼梯拐角，走在最前面的莉莉丝眼前便出现了一道寒芒。
又是刺客！一柄闪耀着紫光的匕首从莉莉丝的脖颈处划过，除了令白皙的皮肤略微有些泛红外，并没有造成伤害。而那道身影在一击不成后，竟然消失了。莉莉丝眼中爆发了浓烈的杀意，手中的皮鞭挥动，蓝色的火焰从皮鞭上升腾而起，灵魂鞭挞全力释放。莉莉丝重重的一鞭抽下，看似无人的空间中突然传来了一声惨叫，一道身影仿佛从虚无之中冒了出来，倒在地上。陆安走上前来，才发现对方的职业竟然是一名虚空刺客，怪不得可以将自己的身形隐藏在虚空之中，算是顶尖的刺客隐藏职业了。要是换做其他人，要么在第一次碰面的时候就被抹了喉咙，要么就被对方不停躲入虚空，再找机会刺杀。陆安有些兴奋地向着第15层走去，不知道第15层会爆出什么呢？陆安还不知道他接连通关2层的行为在外界引发了多大的波澜。在外面关注的人目瞪口呆地看着陆安的身形，刚进入第13层，没超过1分钟便到了第14层，然后在14层停留的时间甚至还不超过半分钟，然后陆安的身影便出现在15层。所有人都石化了，片刻后，终于有人吞咽着唾沫说道：“我没看错吧？他竟然还有余力！卧槽，接连秒杀13层和14层，这他妈又不是野怪，那可都是历史上赫赫有名的强者，怎么做到的？你们快看10倍！卧槽，人榜第1名变了！第84章，不看了，越看越气。”在众目睽睽下，常年不变的石碑再度进行了刷新，陆安的名字从30多位接连上跳，最终更是出现在了人榜最显眼的第1位上。有人吃惊地念了出来：“陆安，人榜第1，第14层，通关时间2个小时05分钟。”疯了，这家伙是要逆天吗？快开录制，我有种预感今天会见证什么了不得的东西。就连一旁的陆雪此刻也惊讶地张大了嘴巴。这方言双手抱胸感叹道：“老陆果然又不准备当人了呢。”夏荷深以为然地点点头。热闹激动的人群与周以康他们形成了鲜明的对比。周以康已经没有了一开始淡然的模样，此刻他的目光死死地盯着高塔上的身影。还差1层，只要陆安把这1层通过了，这场豪赌自己就输得一败涂地。周以康的拳头捏得死死的，因为太过专注，他的指甲已经深深地嵌入了血肉中。不可能通过的，古往今来那么多人能够通关15层的人只有1个人，他凭什么能够通关？周以康甚至在心中暗暗诅咒道：这种人最好是被试炼阴魂在塔内击毙。随着陆安的身形在15层停留了15分钟左右，按照之前的经验，15分钟对于陆安来说已经算是很长的时间了。所有人的心都吊了起来，他们都在等今天是否真的能见证有人打破记录。在所有人期待的目光中，高塔上突然流光大作，整座高塔仿佛都变得晶莹剔透起来，琉璃的光彩耀眼夺目。高塔上陆安的身形被流光溢彩的光芒衬托得更加高大。突然陆安的身形从15层消失了，出现在了16层上，人级的16层，从来没有人到达过的层级。整座高塔突然发出了轻微的晃动，仿佛整座高塔都在欢呼，一股令人心情愉悦的情绪影响着高塔附近的所有人。这是突破第15层了，竟然真的成功通关15层了，算上天榜的孙健，这可是历史上唯2的壮举啊！我日，你们能想到周以健他们的脸色吗？哈哈哈哈！从华夏学府的深处突然爆发了一股股强大的气势，一道道身形或从天空飞过，或在地面快速穿行，最终在高塔前出现了数十名身穿蓝色长袍的强者。这些强者刚一出现，目光都锁定在了高塔上。一众强者中，为首的是一名老者，他身上的袍子除了蓝色之外，边缘更是还能看见一圈低调的暗金色花纹。这些人一出现，第一时间便引起了所有人的注意。他们是学府的高层，应该是，你没注意他们都是从内阁赶过来的吗？等等，那个为首的人看起来似乎有些眼熟。卧槽，他不是孙院长吗？那名为首的老者正是现任华夏学府的校长孙健。孙健年龄虽大，目光如剑，令人根本不敢直视。在众人的注视下，孙健走上前去，将手放入了漩涡中，闭上了眼睛，仿佛在查询些什么东西。片刻后，孙健这才睁开眼，喃喃道：“陆安。”这些刚从内府赶过来的强者这才知道，里面的人就是这几天风头正盛的陆安。孙健看了一眼众强者，皱眉说道：“成双呢？我记得今年搞的新生特训营是他负责。聂成双前天带队出去执行任务了，现在还没有回来。”有人解释道。孙健似乎想起了什么，缓缓点头，没有再说什么，目光锁定在高塔上陆安的身影。其他强者也都恭敬地站在孙健身后，看向高塔，眼中隐隐有期待之色。而其他学生此刻倒是都安分了下来，毕竟前面就是校长和平时见面都会打哆嗦的教导主任，这谁还敢皮？只有周以健有些哆嗦地对周以康说道：“
怎么办？他真的通过了15层，我不想一辈子都变成残疾人。周以康面色阴沉，还没说话，陆雪跟方言、夏荷他们便已经出现在两兄弟面前。陆雪面色冰冷地说道：“你们输了，把积分给我。”周以康眼神虚眯，看了看自己弟弟那断掉的左臂，眼中露出了一丝犹豫。方言故意大声说道：“哟，怎么着？要打赌的是你，现在赌输了就准备赖账是吧？百花社团的人都这么办事儿吗？”方言这句话一出，附近的其他人都纷纷围了过来。刚刚周以康打赌的时候可是信誓旦旦的，所有人都见证了。眼下周以康要是在这个节骨眼上想要赖账，那跟把百花社团的脸面按在地上摩擦有什么区别？周以康对自己弟弟咬牙说道：“把你那儿的1000积分转给我。”周以健都快要哭了，忍不住说道：“哥，我的胳膊！”周以康怒吼道：“闭嘴，别废话了，赶紧转给我！你胳膊的事情我会从别的地方想办法。”周以健顿时噤若寒蝉，他虽然混账了一点，但是对他的亲哥还是很怕的，尤其是见到他哥都发火了，便乖乖的转账，将2000点积分转给了陆雪。周以康冷冷的说道：“好了，积分已经转给你了。”陆雪看了一眼自己的积分余额，确认到账后转身便走，丝毫没有停留，仿佛连这边的空气都是脏的。方言笑嘻嘻的说道：“欢迎下次再来打赌啊，正好我们缺积分呢。”在周以康两兄弟快要吃人的眼神中，方言他们也退了回去。周以健连呼吸都被气得有些急促：“咱们就这么算了？那可是整整2000点积分。”周以康冷冷的说道：“还不是你实力太弱，打不过陆雪，要不然这件事情根本不会走到这一步。”周以健顿时急了，想要解释，却看见周以康又继续说道：“算了，都到这一步了，怪你也没用。放心，我不会让你变成一个残疾人的。”说完后，周以康看向高塔上的那个身影，要是他死在这一层该多好。正想着，陆安的身形突然消失，出现在第17层。周以康气得忍不住一抖，怒道：“走，不看了，越看越气。妈的！”第85章，起码也是个高级菜肴。高塔内，陆安还不知道，因为自己通关的事情，导致校长他们都关注到了自己。现在已经到第17层，陆安的注意力却并不在对面的试炼阴魂身上，而是自己的手中。在陆安手心有一个闪烁着金光的戒指，神圣天使的祝福，品质传说，力量加100，精神加100，敏捷加100，体质加100，可发动技能天使祝福，在10秒内恢复满所有状态，消除所有疲惫，冷却时间24小时。装备绑定陆安，这枚戒指便是第15层的时候爆出的额外物品，一枚传说品质的戒指。这个增加的面板4维虽然还算不错，不过这个技能对陆安来说就显得有些鸡肋了，偏偏还是一个绑定装备，陆安想转手卖钱都不行。不过15层就有传说级别的物品，不知道这20层是什么奖励。陆安心中充满了期待。17层的试炼阴魂变成了一个穿着黑色铠甲的战士，他全身上下都散发着紫色的光芒，显然身上的装备已经全部变成了罕见品质的，这让怨魂都不得不嘬2口才能击杀。获得道具生命药剂大 X1， 获得道具魔力药剂大 X1， 获得道具0-20级通用技能卷轴 X1。 陆安前往第18层，而高塔外，孙健的眼里闪过了一抹惊容，只有他是突破了15级的限制，也因此他很清楚后面的敌人有多么恐怖。当年他好不容易一点点磨死第15层的试炼阴魂后，愣是休息了1天才敢进入第16层，结果还被按在地上摩擦。这陆安怎么都不需要休息的，这合理吗？时间一点一点过去，半个小时后，陆安势如破竹，身形从19层消失，出现在第20层。所有人沉默了，陆雪的嘴巴都惊讶的张大，变成了一个 O 型，就连孙健的眼里都隐隐有着激动之色。只有方言跟夏荷两人相对更能接受一点，现在纯粹是为陆安感到高兴罢了。第20层出现的试炼阴魂并没有让陆安失望。试炼阴魂 X 寒技，等级19级，职业枪斗士，力量320，敏捷260，精神200，体力200，技能未知，装备未知。陆安面前这道试炼阴魂穿着一身白色的战甲，手中握着一根枪身为银白色的长枪，鲜红的穗子在枪头肆意飘散着。虽然陆安看不清对方的脸，但见到这一幕，脑海中自然而然地想起了镇守边关的将军。作为最后收官的阴魂，他手上的武器更是闪烁着金黄色的光泽。陆安眼中金光一闪，传说级的武器吗？韩季手中的银白长枪突然向陆安戳来，长枪穿梭，犹如一条小白龙，对陆安进行着扑击。莉莉丝第一时间出现在陆安面前，挡下了这一击。长枪一抖，枪尖上突然传来了一股奇特的力量，莉莉丝竟然直接被挑飞到空中。强制击飞吗？
看着莉莉丝被抛在空中的身形，韩季的长枪突然对准上方，枪头不断戳击，每一戳隐隐还能听见龙吟之声。只不过莉莉丝也不是吃素的，还没落下的时候，身形便瞬间消失。瞬闪发动，莉莉丝的身形出现在韩季身后，韩季就仿佛后脑勺长了眼睛一般，长枪回头一扫，枪身重重拍击在莉莉丝身上，成功的令莉莉丝头上冒出了一行数字：-250。陆安轻声说道：“不用试探了，杀了吧。”莉莉丝闻言，眼中杀意涌现，皮鞭抽出。在莉莉丝的攻击下，韩季甚至连传说级别的武器技能都没来得及释放，便直接倒下。整座高塔在这时候突然发生了剧烈的晃动，塔身上的光芒再没有任何遮掩，七彩光泽冲天起，甚至形成了一道光柱。七彩光柱直直的耸立上云霄，连带着云彩都被染上了颜色。所有人都被眼前的景象震惊了。这是第一次有人通关阴魂试炼秘境，这种惊天景象自然也是第一次出现在世人的眼前。无数媒体第一时间便想要获得最新消息，奈何是在华夏学府内部，除非是华夏学府注册有名的学生，否则根本不可能进入。所有媒体人只能守在华夏学府门口，想要打探到些许蛛丝马迹。太惊人了，这种异象究竟是因为什么引起的？一个男人穿着一身商务精英的模样，双眼狂热地盯着七彩光柱，这里面一定有一个惊天大秘密。而此刻近距离接触的这一众师生所看见的景象更是震惊，高塔已经被七彩光柱全部淹没，耀眼的光芒甚至让实力稍弱的人下意识地闭上了眼睛。陆雪只觉得双眼都十分刺痛，强行忍着没有闭眼，双眼眯成了一条缝，哪怕难受也想要看着陆安平安无事地走出来。只有孙健能够完全无视这刺眼的光芒，死死地注视着高塔中的陆安。突然，孙健的左侧掀起了一道微风，穿着厨师服的金三出现在孙健身旁。金三的眼睛看着高塔，轻声说道：“是谁？”孙健目不转睛地回答道：“陆安。”金三愣了一下，随后笑了起来：“居然又是这个小子吗？有意思。”孙健诧异地看了眼金三：“你已经跟他见过面了？”金三点了点头：“不久前他在食堂点了几份高级菜肴，你知道的，我手痒得很。”孙健恍然大悟，沉吟道：“你知道的，他通关了20层，是有机会得到那个东西的。你……”金三装作满不在意地摆了摆手：“无所谓，这么多年了，也是时候了。”孙健点了点头，表情突然变得严肃起来。他要出来了。七彩光柱中，陆安的身形终于出现在外界。随着陆安出现，光柱也逐渐消散。陆安这才发现外面竟然有这么多人，忍不住心中一惊。陆安正准备去找陆雪，一道微风迎面吹过，陆安面前突然出现了金三那熟悉的身影。金三有些急切道：“小子，你通关第20层的时候，有没有得到一件不一样的东西？”陆安微微皱眉：“不一样的东西？”陆安灵机一动，倒确实有件东西不太一样，不过这跟金三有什么关系呢？上下打量着金三，尤其是看着金三身上的厨师服，陆安突然悟了，右手往前一摊，一颗泛着七彩光泽的蛋出现在陆安手上。陆安认真地说道：“您是想拿这颗蛋做菜吗？我也觉得这个蛋做蛋炒饭应该很好吃，起码也是个高级菜肴。”第86章量身打造的传说装备。看着陆安手上出现的那颗蛋，金三的呼吸都变得有些急促。但是一听见陆安说做成蛋炒饭，金三的额头顿时挂起了3条黑线。赶紧把它孵化了吧，不会让你失望的。金三扔下这句话便走了，身形看起来有些佝偻，神神叨叨的。陆安看向这颗蛋，一颗神秘的蛋，种类未知，在精心照料下等待被孵化的一颗蛋。陆安通关20层后，除了传说灵魂碎片外，就爆出了这个玩意儿。亏得陆安一开始还期待了一下，随手将这颗蛋又塞进了背包空间。看着这一幕的孙健嘴角微微抽搐，原本想要说些什么，但最后还是算了，只是对身后的人吩咐道：“把今年的世界学院杯名额给他留一个吧。”是。孙健饱含深意地看了眼陆安，转身离去。直到其他强者也跟随着孙健消失后，陆安身边立刻围满了人。哇，这么近距离看着莉莉丝真的好美啊！莉莉丝大人，请尽情地鞭策我吧。莉莉丝冰冷的眼神从他们身上扫过，眼里涌现出的都是不耐烦。莉莉丝看我了，莉莉丝看了我一眼。也有人迫不及待地向陆安抛出了第一个问题：“陆同学，你能说一下你通关的秘籍吗？为什么你用了3个小时就通关了？”陆安沉吟2秒，可能是因为我想要搞清楚他们的技能吧，所以只能多等了一会。众人感情每层花15分钟是为了看别人的技能。好家伙，别人都是巴不得趁试炼阴魂没有反应过来下手，到你这儿反其道而行之是吧？有人不死心地问：“那有好几层为什么是秒杀呢？”陆安不好意思地挠了挠头：“呵呵，他们太脆了呀，打一下就死了。”众人无语。
这他妈可都是华夏历史上的强人，哪怕还没有到他们的最强状态。但太岁这个词，陆雪他们艰难从人群中挤进来的时候，正好便听见陆安说这话。陆雪二话不说，拉起陆安就跑。这要是让自己这个傻弟弟再继续下去，恐怕第二天论坛上就全是陆安的嚣张的回答了吧。虽然陆安人不见了，但是江湖上却留下了陆安的传说。有人通关了人及阴魂试炼秘境这一消息迅速传播开来，原本就守在校门口的一众媒体成功的推波助澜。高考状元报道第一天通关阴魂试炼，绝密神秘异象竟然是因为他。更是有媒体从学生手中买到了第一手视频资料，画面中陆安从七彩光柱走出的模样令人记忆深刻。当然更让人记忆深刻的是陆安之后在人群中回答的问题。敏锐的媒体第一时间便将陆安的视频推上了热搜。可怜陆安的微博才消停了没2天，又被人挖出来考古了。而此刻已经回到了自己宿舍的周以康看着手机上推送的页面，心里隐隐产生了一丝不安的感觉。这个叫陆安的小子竟然真的通关了20层，这种恐怖的潜力。想到自己损失的2000点积分，周以康眼中闪过了一丝冰冷的杀意。随后他从背包空间中取出一部特制的手机，编辑了一条消息发送出去。陆安的位置在华夏学府，应该很快便会离开学府进行转职任务。星火申请带队在临安城转职中心埋伏。发送了消息后，周以康的手轻微颤抖着，显然他的内心也并不平静。片刻后，滴的一声响起，收到，目前风声很紧，暂时取消所有针对陆安行动，等候通知。周以康眼里闪过一丝失望之色，放下手机，周以康叹了口气，喃喃道：既然已经没有积分了，那就只能出钱请人出手给小健治疗了。要是能杀了陆安，这笔钱就有了，哪怕代价是必须隐姓埋名，也是值得的。陆雪一直拉着陆安跑到宿舍区域，陆安掏出了自己的单人宿舍钥匙，开门而入。房间虽然不大，却很简洁，空可以气中更是弥漫着一股植物的芬芳。陆雪眼中闪过了一丝惊讶之色，这是单人宿舍，400积分1个月。不过想到陆安那恐怖的积分，陆雪便又释然了。陆雪上下打量着陆安，这真的还是我那个小时候吃糖或者鼻涕都吃进去的弟弟吗？高考第一，阴魂试炼秘境20层通关，还没入学就快要一转，哪一项不是足以震惊世人的成就？陆安竟然全部达成了。不知不觉中，自己的弟弟竟然已经成长到这个地步了吗？陆雪的心里突然感慨良多。至于夏荷跟方言，虽然对单人宿舍十分羡慕，但很快注意力便转移到陆安这次有什么收获了。陆安也没见外，大手一挥，20张0-20级的通用卷轴便出现在众人面前。卧槽！方言忍不住爆了粗口。这么多！夏荷惊讶地说道，一本20万来算，你这直接就是400万啊！陆雪的眼中也是异彩连连。虽然秘境的出产都还算不错，但是陆安这爆率也太恐怖了。陆安嘿嘿一笑，还有呢。桌子上光芒一闪，4块传说灵魂碎片、神圣天使的戒指、群英令以及那枚神秘的蛋出现在众人面前。夏荷跟方言第一时间便看向了戒指。尼玛，传说装备！方言惊呼出声，这属性也太变态了。夏荷查看了属性后有些震惊地说道。陆安瘪了瘪嘴，变态吗？我觉得还好啊，而且对我根本没什么用吗？陆雪的目光则是放在了那4块传说灵魂碎片上，隐隐有着激动。陆安心中一动，问道，老姐，你知道这是什么？陆雪回过神来说道，等你们开学了，有门课叫装备学，里面专门有讲这东西。5块传说灵魂碎片可以合成一个完成的传说灵魂，用传说灵魂便可以打造一件完全符合你职业需要的传说装备。陆雪惋惜道，虽然这种方式打造的装备属性是最契合的，但是代价太高了，毕竟一件传说装备拆了也只能得到1块传说灵魂碎片。第87章，你是把华夏金龙的私生女拐回来了吗？完全契合自己职业的装备吗？陆安眼前一亮，那不是正好自己一直缺少恶魔术士的专属装备呢？至于差的那一个传说灵魂碎片，直接把神圣天使的戒指拆了就行。陆安有些兴奋地问道，怎么拆装备？还有灵魂合成怎么弄？姐，你认识生活职业的人吗？陆雪惊讶道，人倒是好找，咱们华夏学府本来就有高级生活职业的强者，只是你确定你要把这枚戒指拆了？陆安十分肯定地点点头，与其是自己拿着没什么作用的装备，还不如拆了用来提升实力。陆雪说道，行，那我待会去联系，不过可能还需要准备些别的东西。那个人是大4的，脾气不是很好。陆安不在意的摆了摆手，脾气不好无所谓，打造的装备好就行。见这些事情敲定后，众人将目光看向了那枚群英令。方言有些兴奋说道，凭借这玩意就可以创办一个社团是吧？怎么样老陆，有没有兴趣整一个？陆安耸了耸肩，再说吧，如果没有必要，我其实不是很感兴趣，毕竟管理社团之类的肯定很麻烦，
浪费大量的时间，得不偿失。其他几人想想，觉得也在理。陆安把群英令扔进了背包吃灰，转而又将目光看向了那枚神秘的蛋。夏荷轻轻地抚摸在蛋身上，不太确定地说道：“这东西应该是宠物蛋吧？你说是通关了20层后得到的？”陆安点了点头。陆雪若有所思道：“阴魂试炼秘境是什么时候出现的，已经很难考究了。这颗蛋是从那个时候就已经存在了，这东西真的还能孵化吗？也不知道是什么生物，一个人一辈子只能绑定一只宠物呢。”陆安摇了摇头：“我也不知道。本来我还说交给金三做蛋炒饭的，不过看他的反应似乎不太高兴。主要这玩意儿怎么孵化，我也不知道啊。”方言小声嘟囔着：“我倒是看见过我爹孵化过一颗乌龟蛋，直接滴血上去就行了吧？”滴血吗？陆安有些迟疑。要说对这颗蛋陆安没有好奇的话，也是假的。陆安思索再三后，取出了一把小刀，在自己手上轻轻一划，毫发无伤。莉莉丝的头上冒出了1的数字。啊！因为伤害转移导致我没法滴血孵蛋。正当陆安愣住的时候，这颗足足有人头大小的蛋突然传来了轻微的碎裂声音，几人顿时屏住呼吸。正好这个时候孵化了，这里面究竟是什么东西呢？在众人期待的目光中，一根肉乎乎的脚顶破了蛋壳露出来了。有脚？老陆，你的宠物不会是一头鹿吧？夏荷在一旁否定道：“不可能吧，毕竟是20层的奖励，鹿这种生物似乎没有太强大的。”在众人期待的目光中，整颗蛋都逐渐碎裂，2根小巧的鹿角，还有略微散发着寒气蓝色鳞片，2颗像黑葡萄似的圆眼睛，一眨一眨的，正跟陆安大眼瞪小眼。胖嘟嘟的脸蛋上连一个毛孔都看不见，其身后还有一条小巧可爱的尾巴。只是一眼，陆安感觉自己的心都快被萌化了。夏荷跟陆雪2人更是母性大发：“啊，好可爱啊！获得宠物冰龙，请为它命名。”陆安心中一惊，这小家伙是一条龙。陆安查看了一下宠物面板，顿时倒吸一口凉气。未命名，种族冰龙，等级1 0%，性别雌，力量300，敏捷300，精神300，体力300，技能龙炎吐息，龙灵护体，龙魂附体。冰龙吐息，控制寒冰之力，喷吐极冰气息，冰冻面前20米内的所有敌人，并造成大量伤害。龙灵护体，高昂的龙族鳞片上附加了强大的能力，所有伤害减免20%。龙魂附体，龙族特殊能力，可附体在主人身上，依据主人需要自由转变形态。注：附体状态下会拥有额外的血量条，被破坏后会解除龙魂附体状态。陆安呆呆地愣在原地，这个呆萌的小家伙是一条龙，初始属性更是高达300点，附带3个技能，怪不得龙被称之为最强的生物呢。别看莉莉丝一开始就有500点属性，可那是因为有着陆安技能的10倍加成，而这条冰龙却没有，并且其防御技能龙灵护体更是变态，要真都在同等情况下，莉莉丝还真不是对手。小家伙看着陆安，突然伸开了手，呼唤道：“爸爸，抱抱！”陆安差点没跳起来。好家伙，别人是未婚仙子，我这是直接生了孩子是吧？小家伙很快便注意到了一旁有些好奇的莉莉丝，看着莉莉丝头上的2根小尖角，小家伙摸了摸自己的龙角，露出了恍然的神色，张口喊道：“妈妈！”莉莉丝的脸瞬间通红了起来，偷偷瞄了眼陆安。这条小冰龙管陆安叫爸爸，管自己叫妈妈。莉莉丝狂喜，众人虽然被他雷到了，不过很快陆雪就对这个小家伙爱不释手了，或许是感受到陆雪身上的寒冰之力，呆萌可爱的小家伙也十分亲近陆雪。陆雪忍不住说道：“他究竟是什么生物啊？怎么这么可爱啊？”陆安沉默了片刻说道：“龙？我去，不可能吧，从来没听说过龙当宠物的，每一条龙要么是帝国的守护兽，要么是盘踞一方副本的强大生物，20级的奖励竟然是一条龙。”夏荷吃惊道。只有陆雪看了看小家伙的尾巴和他身上的鳞片，隐隐觉得陆安应该没有撒谎。陆安此刻也很无力啊，这说出去谁信啊？被人宠物都是牛马羊狗，自己倒好，宠物是一只龙，虽然它很可爱，但是这也太小了呀。不过养成似乎也不是不。陆安摇了摇头，赶紧把这个恐怖的想法甩了出去。不知道是不是饿了，小家伙从陆雪的怀里一跃而出，在空中身形突然变化，不再像刚刚那种半拟人的模样，而是变回了本体。纤长的身体，角似鹿，眼似兔，爪似鹰，嘴角那长长的胡须，除了他身上的鳞片是冰蓝色的，其余所有特征跟华夏金龙一模一样。小家伙变回原本的模样后，身形在空中一滑，向着桌子上的蛋壳冲去。咔嚓咔嚓的声音传来，小家伙将蛋壳碎片嚼碎吞了下去，随后又变回了半拟人的模样，摸了摸有些鼓胀的肚子，打了个嗝。
一缕蓝色的火焰从他嘴里冒出，而一旁的夏荷、方言、陆雪此刻人都已经傻了，呆呆地瞪大眼睛。半晌后，方言才忍不住说道：“老陆，你是把华夏金龙的私生女拐回来了吗？”第88章超博无感。老陆，你是把华夏金龙的私生女拐回来了吗？陆安不好意思地笑了笑，还真别说，这个小家伙拿出去，要是别人看见，还真会以为是华夏金龙的崽。小家伙瞪着大大的眼睛看着陆安，眼睛里充斥着浓浓的依赖之色。陆安心念一动，轻声说道：“龙魂附体。”小家伙的身体瞬间融入陆安。陆安抬起右手，在右手的胳膊上出现了一块差不多有10厘米左右的冰蓝色鳞甲，薄薄的，十分贴合。陆安试着挥动了一下胳膊，发现一点感觉都没有，真超薄无感，就是小了点，只有10厘米，要是有个18厘米就好了。陆安抬头看了一眼莉莉丝，算了，好像也用不上，本来就有生殖隔离。陆雪眼中闪过一丝惊讶道：“这是他的能力吗？有什么作用？”“安全。”陆安第一反应回答道。方言蹭的一下掏出长剑，“哎，让我试试。”陆安看了看手臂上的鳞甲问道：“你现在力量多少？”“小家伙才1级，你别给砍坏了。”方言看了眼自己面板，“我现在力量250了，你看我牛逼不？”陆安乐了，直接把手臂伸出去，“来吧，用力砍。”这条小冰龙才1级就已经有了300点的4维属性，陆安放心大胆地伸出手让方言试试。方言集中力量，重重一剑劈下，一阵金铁相交的声音传来。方言甩了甩有些发麻的虎口，陆安眼里却是闪过了一丝惊喜之色。在这层冰蓝色鳞甲的保护下，陆安竟然一点痛觉都没有，甚至连冲击力都没有感觉到。而在陆安的视角中，可以清楚地看见冰蓝色鳞甲上方出现了一个灰色的血条，现在还剩下差不多1/5的量。陆安继续说道：“再来。”方言缓了口气后用力一劈，灰色血条骤然见底，小家伙重新在陆安面前，不过看起来明显有些疲惫。不过陆安依旧没有感受到任何冲击力，更不存在一丝痛觉。小家伙看了眼方言，瞬间泪眼汪汪，仿佛受了极大的委屈一般。房间里的夏和陆雪、莉莉丝埋怨地瞪了眼方言，随后都去哄小家伙了。只有方言拿着长剑呆呆愣在原地。“我做错什么了我？”陆安看了一眼龙魂附体这个技能，发现已经变为了灰色，不过却没有显示冷却时间。陆安摸着下巴暗暗想到，这个技能应该是跟小家伙的状态有关，现在小家伙明显陷入了类似虚弱的状态，等这种状态解除，估计就可以了。换句话说，只要我把小家伙培养起来，那再遇上刺客老六，自己不是也不用怕痛吗？陆安突然对这个小冰龙怎么看怎么满意，自带附体技能不说，长得还这么可爱。虽然现在还只是一个小孩子，不过也没关系，待他升级就好了。没看莉莉丝现在体型都变大了少许，不过现在还有一个问题摆在陆安面前，取名字。在线等，挺急的。陆安看着小家伙身上蓝色的鳞甲，小心翼翼道：“要不叫你小蓝吧？”这话刚一出，顿时引来了4位女性的不满，就连小家伙本身都带着哀怨的眼神看着陆安。陆安举手投降：“我是真想不到叫什么了，你们帮我想想吧。”方言：“叫胖子吧，我看他挺能吃的，那么大的壳。”方言：“或者叫小龙人也可以，很形象。”滚啊！最后还是陆雪提议道：“要不叫他冰灵儿吧？冰是他的属性，灵儿是他身上自带的那种气质。”众人均是眼前一亮。小家伙听见冰灵儿这3个字，显然也是十分满意。陆安喃喃道：“冰灵儿。”越念叨倒是越喜欢，陆安便将他的名字就这么定了下来。陆雪他们陪着冰灵儿玩了一会，随着天色逐渐暗淡，这才依依不舍地离开。见四下无人，陆安将冰灵儿收入了自带的宠物空间恢复状态。剩下房间里面发生的事情不适合冰灵儿这个年纪的小朋友观看。第二天一早，陆安早早的便准备去转职中心，谁知道门刚一拉开，门口竟然正好站着一个熟悉的身影，穿着一身商务休闲的西装，聂成双的右手正高举着准备敲门。陆安皱起眉头，隐约间似乎闻到了一股血腥气。聂成双开玩笑道：“怎么，不打算让我进来坐坐？”陆安挠了挠头：“请进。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的？而且你不是华夏官方的人吗？跟华夏学府。”刚说完，陆安便反应了过来，这种能够以华夏名字冠名的学府里面一定有官方势力才对。聂成双走进房间，在沙发上坐下，笑道：“我当然知道你在这里，我这儿可是有着你们的全部资料。明天就是特训营开班的时间，我要是不在这里，谁给你们上课？”陆安眼中闪过了一丝惊讶：“你是我们特训营的老师？”聂成双打了响指：“没错。”虽然知道华夏学府对这个新搞的特训营十分重视，不过聘请一位72级的隐藏职业作为老师，这手笔似乎有些大。陆安给聂成双倒了一杯热水，同时陆安也注意到了聂成双坐下后左腿上露出了一道伤口。
伤口上似乎隐约还能看见些许纠缠的黑气。诅咒类的技能吗？陆安有些诧异，聂成双的职业可是圣光剑士，按理说是克制诅咒的才对。见陆安注意到了伤口，聂成双不好意思地笑了笑，将裤腿拉直，把伤口遮挡住。一份文件突然出现在他的手中，并递给了陆安。陆安有些疑惑地接过文件，将文件打开。陆安仅仅是看了一眼标题，眉头顿时紧锁，开始逐字逐句地看了下去。片刻后，陆安才长出了一口气。聂成双端起水杯喝了一口，说道：“关于你被暗组织悬赏的事情，其实我们都很重视，也在第一时间开始了排查。暗组织隐藏在地下不知道有多少年了，干的一直都是悬赏的活。不过因为从来没有涉及到帝国层面的问题，加上这个组织一直很隐秘，便一直没能查清楚。这次的事件是他们第一次暴露马脚。虽然我们还没有找到暗组织的总部，不过我们已经根据掌握的据点资料进行了行动，目前已经打掉了8个隐藏据点，其他的地方的信息也还在收集中。只要挖到他们总部，面临的便会是我们的雷霆打击。”第89章转职任务，深渊位面。陆安手中的文件其实就是针对暗组织的行动成果，上面清楚地写着聂成双带队击杀4名暗组织高层长老，捣毁8处隐藏据点。陆安突然明白了，怪不得这几天自己都在检查德子江安的那部手机，却再没看见任何任务更新，感情是被打怕了。陆安眼中金光一闪，那个叫星火的人抓到了吗？聂成双摇了摇头，他们内部成员的名单在总部，目前我们还没有找到星火的下落。陆安沉声道：“如果知道了星火的真实身份，告诉我。”聂成双看着陆安，没有搭话，他并不希望陆安因为仇恨而做出什么危险的事情。站起身来，聂成双说道：“总之，我今天过来就是希望你知道，我们并不是对暗组织放任不管的，这些事情我们都会处理。而你现在要做的，便是专心提升实力，变得更强。不得不说，你真的带给我太多惊喜了，阴魂试炼秘境都能通关，好小子！”聂成双拍了拍陆安的肩膀，继续说道：“如果有什么需要的话，可以跟我提，我会去处理。”陆安想了一下，说道：“可能明天我需要请假。”聂成双微微一愣：“明天？那不正是特训营开班的时间吗？”陆安有些不好意思的挠了挠头：“因为我今天打算去把转职任务做了，网上没有恶魔术士这个职业的转职攻略，我担心可能会多耽误些时间。”聂成双沉默不语，有时候真的很容易忘记，陆安这个变态现在还没正式入学，就已经达到了19级该转职的门槛。恶魔术士转职啊！陆安要是成功了的话，他也算是为这个职业彻底证明了吧。片刻后，聂成双说道：“你放心去吧，一切以转职为重。不过一定要小心，恶魔术士之前都卡在第1个任务上，后面的要求是什么没人知道。如果你完成有困难，可以联系我，我来想办法。”陆安重重的点头。告别了聂成双后，陆安取出了黑金面具，将样貌进行改变后，这才放心的向转职中心走去。虽然知道暗组织目前应该无法组织针对自己的行动，不过陆安还是习惯性这样做。转职中心位于华夏学府的右侧，确实也方便了不少华夏学府的学生。陆安迈步走入转职中心，这时候里面的人并不多，柜台旁几乎都是空的。陆安径直走上前去：“您好，我要办理转职任务。”工作人员是一名十分甜美的女性，接过了陆安递交过来的证件，放在仪器上一扫，看着仪器上弹出来的名字等级，工作人员吃惊的捂住了嘴巴。不过他们还是具备专业素养的，很快镇定下来，小心翼翼地将证件递回给陆安，说道：“陆安先生，我这边已经开启了您的转职任务，您看一下是否有相关的提示呢？”陆安看了一眼左上角突然弹出来的转职任务，点了点头，转身便准备离去。工作人员在身后小声说道：“祝您转职顺利哦。”随后1秒切换至流畅的家乡话：“妈耶，我今天居然给陆安服务了，我要先发个朋友圈着，太幸运了。”陆安此刻看着展开的转职任务详情，却笑不出来。转职任务：恶魔术士，任务难度 SSS， 任务1：深渊召唤技能等级提升至 LV3， 当前满级，已完成。任务2：获得深渊晶石1块，当前0块，未完成。果然，唯一隐藏职业的转职任务没有那么简单啊！深渊晶石这种东西，陆安连听都没听说过啊！走到一处无人的角落，陆安将莉莉丝释放了出来。莉莉丝眉头微皱说道：“主人，这种晶石算是我们深渊比较稀有的特产，在这个世界可能很难找到。这样吗？”陆安掏出手机联系了黄秋。提到了深渊晶石后，黄秋那边沉默了几秒，陆安仿佛听见了疯狂敲击键盘的声音，应该是黄秋正在查找。陆安也有些紧张，不会任务出一个这个世界没有的东西吧？那自己可真的就完蛋了。几秒之后，黄秋有些欣喜的声音响起：“陆先生，我查到了，10年前有一处空间裂缝开启，当时有少量的深渊晶石开采，这东西里面蕴藏着大量的能量，不少炼金术师会用来当作能源，
到现在已经消耗的差不多了。不过我们交易所里面还剩下3块，价格是500万1块，3级及以上的交易权限可以购买。陆安眼中一喜，立刻说道：“行，我现在过来一趟，给我留1块，我顺便卖些卷轴。”陆安真的觉得100%爆率太香了，关键时刻还是得靠超能力啊。10个分钟后，陆安手上多出了一块泛着紫光的晶石，仅仅是拿着陆安便已经能够感受到里面存在的庞大能量，怪不得这东西卖这么贵。黄秋在交易所门口面色潮红的说道：“陆先生，有任何需要，欢迎随时联系我啊。”这一波，陆安出售了20张0-20的通用技能卷轴，这玩意可是硬通货，别人能拿出来1张就不错了。陆安如此豪放大气，黄秋的业绩自然也是蒸蒸日上。陆安随意的向身后摆了摆手，打开转职任务查看。果然在原本的任务完成后，陆安的眼前又缓缓的刷新出了第3条任务。任务2，获得深渊晶石1块，当前1块已完成。任务3，在深渊位面中存活3天，仅可单人完成。陆安愣了1秒，在一旁还有一个立即传送的按钮。陆安丝毫不怀疑，只要自己点击一下便会被传送到深渊之中。陆安的眼中突然闪过了一丝期待之色，好家伙，没想到自己竟然还能去莉莉丝的娘家看看。不过深渊之中的生物除了怨魂之外都不弱，陆安也还是做好了战斗准备。陆安先去购买了一批食物跟水源，放入背包空间，随后又给老姐夏和他们发了个消息，最后又将情况给聂成双说了一下，请了3天假后，陆安先将莉莉丝释放了出来，避免刚传送过去立刻遇到怪物攻击，那才是完蛋了。随后点击了传送按钮，陆安的面前原本还有一堆小情侣正在打啵，唇齿相交的时候，女方突然看见一旁的陆安身形缓缓消失，惊讶的险些把男方的舌头给咬下来。第90章深渊世界，地狱犬。一阵强烈的眩晕感传来，陆安一把抓住莉莉丝，幸好莉莉丝身材够好，这才没摔倒。被用力扯得有些痛的莉莉丝兴奋地哼了一声，脸色也变得有些红润。陆安站稳了身躯，松开手看向四周，昏暗阴沉的天空根本看不见一丝阳光，隐约还能看见不少怨魂在上空四处飘散，看起来十分诡异。向着远处眺望，遥远的天边若隐若现，能看见高耸入云的石壁将整个世界分割开。这处世界就像是被2座无穷无尽的大山夹在中间一样，果然是深渊，名不虚传。空气中还弥漫着一股类似于硫磺的味道，温度也比正常的世界高出不少。仅是这么一会儿，陆安额头上便已经沁出了细汗。陆安皱起眉头，看向兴奋的莉莉丝问道：“这里就是深渊？一直都是这种天空吗？”莉莉丝点了点头，用力吸了一口空气，真香甜啊。陆安注意到了自己眼前有一处倒计时，71小时57分钟12秒，应该是倒计时结束便会自动回去了。莉莉丝向着远方眺望，有些兴奋说道：“太好了，我认识这里，前面就是我们魅魔的地盘了，主人跟我一起过去吧，在那里待3天应该很容易的。”现在身处陌生的世界，既然有莉莉丝熟悉的地盘，陆安自然不会拒绝，便由莉莉丝带着陆安向他所说的地方走去。见四周暂时安全，陆安将冰灵儿召唤了出来，让冰灵儿趴在自己肩头。不明所以的冰灵儿乖巧的在肩头趴好，一口口冷气伴随着呼吸吹在陆安的脸上。啊，好爽啊！这玩意儿比前世的空调好用多了。飞在陆安面前的莉莉丝突然脸色一变，冰冷的说道：“什么东西？给我滚出来！”从一块红色巨石旁缓缓爬出了一只浑身红色的犬类生物，身形大约有1米左右，四肢看起来强壮有力，硕大的狗头更是有着满口狰狞的獠牙，一滴滴口水仿佛不受控制一般滴落在地上，死死盯着莉莉丝的双眼中更是带着极致的贪婪。陆安随手甩出了一发鉴定术：地狱犬，等级23，力量800，敏捷800，精神300，体力800，技能撕裂、地狱嚎叫、灵魂吞噬。这就是正常进行转职人需要经受的挑战吗？需要面对这种恐怖敌人存活3天，这头地狱犬的实力甚至都快超出同等级的地狱级副本怪物了，怪不得转职任务对大多数人来说都是一道坎呢。陆安暗暗想到。这只地狱犬向前走出一步，喉咙里突然发出了充满兽性的声音：“幼年的皇族魅魔，真是太棒了！要是吃了你，我应该能多长出来1颗头。”地狱犬的口水分泌得更加旺盛，至于一旁的人类陆安，直接被他忽视了。在他看来，只有这个幼年的魅魔才是今天的开胃主菜。陆安突然反应了过来，自己的深渊召唤中有一个选项，便是可以召唤3头地狱犬，应该就算是眼前这个玩意儿的强化型吧。地狱犬纵身一跃，向着莉莉丝扑去。莉莉丝冷哼一声：“找死！”手中的皮鞭抡圆了挥出，啪！地狱犬的身体4分5裂成一块块血肉掉落在地上，他的眼里还充斥着不敢置信。
一只幼年的魅魔竟然有这么强的实力！越级击杀23级地狱犬，额外获得经验加0，获得材料地狱犬獠牙。陆安嘴角轻微一抽，赶紧把转职任务做了。得不到经验的这种感觉太难受了，就仿佛一直在进进出出，但是却少了最后那一哆嗦。陆安的耳边突然传来了一声带着奶气的呻吟声。陆安向自己肩头看去，发现原来是冰灵儿升级了。冰灵儿虽然没有直接战斗，但是莉莉丝击杀怪物的时候，她也处于被召唤的状态，因此得到了单独的宠物经验。冰灵儿身上接连扬起了数道金光。陆安打开冰灵儿属性一看，顿时眼前一亮。冰灵儿，种族冰龙，等级8 3.5%， 性别雌，力量2400，敏捷2400，精神2400，体力2400，技能龙炎吐息、龙鳞护体、龙魂附体、龙爪撕裂、呼风。冰灵儿直接升到了8级，并且还获得了2个额外的技能，这天赋简直恐怖啊！怪不得能成长为护国神兽的存在呢。冰灵儿惊喜地说道：“爸爸，我又变强了。”陆安无奈扶额，自己一直在尝试纠正冰灵儿这个称呼，只不过一直没有效果。冰灵儿一直执着地叫自己爸爸，莉莉丝妈妈。当然，可能纠正失败的另一个原因，是因为莉莉丝似乎也很享受这个称呼。没走上几步，陆安便遇见了第2头地狱犬。和前一只一样，他们的眼里仿佛都只有莉莉丝。只不过这次陆安刻意让莉莉丝没有出手，拍了拍冰灵儿的屁股，陆安轻声说道：“去吧，让我看看你的实力。”冰灵儿眼神瞬间严肃，身形如同一根箭般射出，冲到地狱犬面前的时候，冰灵儿已经恢复了自己原本的形态。地狱犬被吓了一跳，但很快便反应了过来，这么强大的生物，自己吃了的话，也能再长出来一个头吧？还没等地狱犬付诸行动，冰灵儿张开龙嘴，一道龙炎吐息脱口出，冰蓝色的火焰将这只地狱犬瞬间融化，连骨头都被烧成了渣。越级击杀23级地狱犬，额外获得经验加0，获得材料地狱犬獠牙。冰灵儿身上再度扬起5道金光，竟然是直接升了5级。冰灵儿飞回到陆安的肩头，变回了原本乖巧的模样。陆安轻轻摸着冰灵儿小龙角，心里却满是震撼。冰灵儿的属性虽然比起莉莉丝差了点，但是强力的技能却完全能够弥补这一不足。只要把冰灵儿培养起来，自己便又拥有一个强力的打手了。莉莉丝继续带路前行，同时热心地为陆安讲解着独属于这片深渊世界的特色。刚刚那种地狱犬其实算是失败的产物，需要不断吞噬强大的生物才能进化成为3头地狱犬。这种石头我们称之为血石，用力捏碎的话，里面会有像血一样的液体流出来哦，酸酸甜甜的，还挺好吃的。莉莉丝说着，将一块通体红色的小石头向冰灵儿扔了过来。冰灵儿伸手接住，冰灵儿手上轻轻一用力，巨力立刻将这块石头捏成了粉末，如同血液般的液体顺着冰灵儿白皙的手腕流下。冰灵儿将手腕放到陆安嘴边，爸爸吃。陆安舔了一下，还真是酸酸甜甜的味道。冰灵儿又自己舔了舔，脸上顿时乐开了花。莉莉丝又拿起一块血石放在胸前，用力一捏，血石碎裂。莉莉丝挺身上前，主人吃。陆安愣住，这有孩子在呢，不好吧？第91章出界。魅魔莉莉安。半个小时后，看着前方那古朴的城池，陆安将嘴角的一抹嫣红擦干净。那里就是你说的魅魔的国度吗？莉莉丝穿好披甲，点了点头说道：“是的，主人，我们可以在里面待上3天，这样是最安全的。”莉莉丝脸上露出了一丝纠结之色，有些不好意思地说道：“主人，进去之后我能回家看看吗？”陆安有些诧异，随即想起来莉莉丝曾经提及过她还有个妹妹。当然可以，既然都到你的地盘了，你做主就行。陆安现在只想安稳地度过这3天就行。莉莉丝眼中闪过了惊喜之色，谢谢主人。在莉莉丝的带领下，陆安他们终于来到了这座魅魔城池。古朴的城墙上刻着几个大字：血月城。守城的士兵也是魅魔，不过从他们平平无奇的胸前，陆安大致可以判断出来，应该是雄性。主要魅魔一族，哪怕是雄性，也有着令人迷惑的样貌。魅这个字已经深入他们的骨髓。莉莉丝才刚走到城墙口，那几位守城的魅魔突然脸色大变，双膝跪地，连头都贴在了地上。参见莉莉丝殿下，参见莉莉丝殿下。莉莉丝神色不变，高昂着头颅从他们面前走过。陆安则是紧随在莉莉丝的身后。这时候陆安才发现，守城的这些魅魔虽然看起来与莉莉丝是同一种类，但是他们的头发却是红色的，跟莉莉丝的高贵气质有着截然不同的感觉。这样一看，陆安顿时对莉莉丝更加满意了。莉莉丝在陆安耳边轻声解释道：“他们都是普通的雄性魅魔，在我们魅魔一族中，只有具备黄级血统的魅魔才是白色的头发。”陆安点了点头。进入城门后，陆安的眼前出现了无数只魅魔，
一时间陆安眼睛都快直了。虽然他们单论颜值还比不过莉莉丝，但耐不住数量够多呀。而且他们可不是未成年的状态，成年后的魅魔真的是一举一动都能令人想入非非。莉莉丝的白发在他们中也格外显眼，几乎所有魅魔都看向了莉莉丝。莉莉丝在这里的地位显然极其独特，不少魅魔都认出来了莉莉丝窃窃私语。莉莉丝殿下不是失踪了吗？怎么正好在今天回来了？难道是回来争夺皇位继承人的吗？大殿下加油，我永远支持莉莉丝殿下。啊，可是二殿下知道的话肯定会不高兴吧？而且为什么莉莉丝殿下似乎变成了幼年状态，等级也倒退了？莉莉丝殿下身后的那个人是谁？长得有些奇怪。奇怪吗？我觉得有点帅啊。听着一旁众魅魔的窃窃私语，莉莉丝脸色一冷，冰冷地说道：安静。整条街道上的魅魔瞬间鸦雀无声，安静的连掉根针都能听见。陆安有些诧异，看来黄级血脉比自己想象的更加重要，莉莉丝甚至可以凭借此号令其他普通魅魔。莉莉丝在一旁轻声解释道：我们魅魔是以雌性为尊的，雄性魅魔的作用更多的是生育机器，尤其是拥有皇室血统的雌性魅魔地位便会更加高崇。陆安这才恍然大悟。莉莉丝拉着陆安在一众魅魔敬畏的眼神中继续向前。为了不引起不必要的麻烦，在进入血月城的时候，陆安已经提前将冰灵儿收入了宠物空间。莉莉丝还在不断地向陆安介绍这里的风土人情。突然，一道冰冷的女声从左前方传来：好大的威风啊！号令所有族人，不知道的还以为是我魅魔一族的皇回来了呢。原来是我那个不争气的姐姐啊！怎么，专门等到今天回来争夺继承权吗？声音传出，四周那些普通魅魔更加噤若寒蝉，仿佛声音的主人比莉莉丝更加难惹一般。陆安好奇地顺着声音传来的位置看去，顿时愣住，在前方出现了一位身高接近2米的魅魔，高挑的身材将 S 型的曲线完美展现，更是拥有着和莉莉丝高度相似的精致容貌。不过仔细看去的话，会明显感觉到她的气质更加冰冷许多，并且她的头发也跟莉莉丝相同，一头银发更加增添了不少美感。只不过陆安注意力并不在这些，而是她身上所穿的衣服。她身上的衣服并不像莉莉丝那种红色的皮甲，而是一件偏向人类审美极其暴露的低胸装。在陆安看来，那条沟壑甚至跟这处深渊有的一比。如果不是她身上魅魔的特征太过明显，陆安甚至会认为她是一个高冷的人类御姐。莉莉丝脸上先是浮现一丝喜悦，但听清了对方的话语后，眉头微皱地说道：莉莉安，你在说些什么呢？莉莉安冷哼一声：你知道你离开了母亲有多难过吗？我们还以为你被3头地狱犬抓去了。莉莉丝解释道：不是，那天我在皇宫里突然感受到了主人的召唤，便被传送到另一个世界去了。主人？莉莉安的一双猩红眸子看向了陆安，就是他这样一个孱弱的人类吗？莉莉安的语气带着浓浓的不屑，人类最大的用处就是生产好看的衣服，就他们那种孱弱的身躯，能用上几次？姐姐啊，你真让我看不起，就连你的等级也倒退了吧，现在只有幼年的模样。莉莉丝厉声说道：闭嘴，我不允许你侮辱主人，主人跟那些普通人类不一样，粗长久，懂吗？陆安老脸一红。莉莉安上下打量着陆安，不屑地切了一声：不可能，我又不是没看过人类的视频。时间又短，而且莉莉安说着伸出了自己的小拇指。莉莉丝恼怒道：才不是，你要是侍奉一次主人就知道了。莉莉安仿佛听见了一个天大的笑话，纤长的手指指向自己：我？怎么可能？我莉莉安就算是找不到男人，我用黄瓜用南瓜也不可能跟这个只有19级的弱小人类发生关系。还没等陆安脱下裤子证明自己的实力，莉莉安又接着说道：不过既然你已经回来了，皇位继承人的争夺就正常继续吧，也免得他们说我继承人的位置来得名不正言不顺。第92章姐妹决斗，胜者为皇位继承人。陆安有些疑惑地看向莉莉丝，莉莉丝轻咬着嘴唇说道：今天应该是选立继承人的位置，母亲需要从我跟莉莉安中做出选择，胜者才会继承皇位。陆安皱眉向莉莉安的方向扔出了一发鉴定书，名称莉莉安，种族魅魔半成熟体，等级38级，性别雌，力量2800，敏捷2800，精神2800，体力2800，技能灵魂鞭挞、瞬闪、魅惑、潜影、欲望奴隶、敏心、激情杀戮。看着对方那一排排的技能，陆安目瞪口呆，这就是38级魅魔的恐怖吗？瞧瞧这属性强的，都跟自己召唤的怨魂差不多了。陆安看了一眼自己召唤的怨魂面板，名称怨魂，等级19级，同主人，性别男，力量0，敏捷1900，精神
2850，体力1520，技能怨念诅咒被动，吸灵被动技能，伤害转化被动技能。虽然有些属性还比不上，但是胜载量多呀。陆安现在可是抬手能释放20只怨魂，并且就算被击杀了，也能随手进行补充。不过有一说一，莉莉安的天赋似乎比莉莉丝更强。如果莉莉丝没有10倍加成的话，基础属性似乎还比不过莉莉安。莉莉丝有些不好意思地解释道：“其实我们俩血脉相同，实力上正常来说应该差不多。不过我以前经常被一些俗物耽误，所以就导致比起莉莉安差上不少。”莉莉安冷笑道：“早就告诉过你，不要去看那些人类的东西，什么触手什么兽人都是没有意义的东西。”触手？兽人？陆安的脸色一下变得十分精彩，莉莉丝的脸更是瞬间涨红。莉莉丝有些不好意思看陆安了，对着莉莉安解释道：“我现在对皇位继承人已经没有兴趣了，就算分出胜负又有什么意义呢？你如果想要这个位置，我认输便是。”莉莉安的一双红瞳猛然瞪大，身上的气势更是暴涨。莉莉丝这句话仿佛戳中了她的痛处一般。不跟你比一场，这个继承人的位置我做的名不正言不顺。你要是没有回来就算了，但既然回来了，我就需要跟你进行一场堂堂正正的决斗，来证明我的实力。你要是直接认输，那便是在侮辱我，也是在侮辱母亲。莉莉丝叹了口气，知道这场决斗避无可避，求助性的看向陆安。陆安拍了拍莉莉丝的头，轻声说道：“没事，不就是决斗吗？交给我。”陆安跟着莉莉安来到了这座血月城的最中心，这里早已经聚集了大量的吃瓜群众，一众魅魔都围在这里等着看今天宣布的继承人。在最前方的高台上有一座由纯粹黄金打造的皇位，一个同样拥有银发的魅魔正端坐在皇位之上。虽然身为魅魔一族的皇，他的身上却没有丝毫老态，充分的印证了那句话：岁月从不败美人。反而经过岁月的沉淀，他身上成熟的气质反而是莉莉丝她姐妹比拟不了的。这种感觉很难形容，从样貌来看只会觉得她们是3姐妹，但是结合气质，那种熟女的感觉却是谁都无法代替的。莉莉丝见到她的时候神情激动，单膝跪在地上，朗声道：“莉莉丝参见母亲大人。”这名魅魔的黄双眼死死地盯着陆安，轻松便看穿了隐匿之时的阻碍，带着一丝杀意的声音传出：“他就是召唤你的恶魔术士。”陆安心头一跳，下意识地扔出了鉴定术，却发现等级相差太大，只得到了一个名字：魅魔之皇莉亚。莉莉丝抬起头来，双眼直视着自己母亲，肯定地说道：“是的，母亲，女儿的生命已经与主人绑定，一荣俱荣，一损俱损。”莉莉丝怎么可能察觉不到自己母亲的杀意？第一时间便点明了情况，要杀陆安必须先从自己身上跨过去。莉亚眼中的杀意这才逐渐消散，只不过看向陆安的眼神依旧冰冷。从一旁的高台上突然飞上了一个身形跟莉莉丝差不多的小魅魔，洁白的银发证明了他体内也同样流淌着皇族的血脉。陆安扔出了鉴定术，名称爱丽丝，种族魅魔，幼年体，等级5级，性别雌，力量250，敏捷250，精神250，体力250，技能灵魂鞭挞，瞬闪。爱丽丝登上高台上，第一时间便躲进了莉亚的怀里。莉莉丝眼中闪过了一丝惊讶之色，一旁的莉莉安冷哼一声说道：“你消失后，母亲就早产了，我们都以为你死了。”母亲给小妹取得名字爱丽丝，爱丽丝，爱莉莉丝的意思吗？陆安在心中暗暗想到。莉莉丝更是看着自己母亲，双眼含泪。莉亚轻轻抚摸着爱丽丝的头发，声音向四面八方传递开来：“今日莉莉丝回归，挑选继承人，姐妹决斗，胜者为皇位继承人。”话音落下，莉亚大手一挥，面前的场地瞬间清空，一座高台拔地而起。莉莉安冷冷地看了一眼莉莉丝后，纵身飞上了高台。台下的一众魅魔呐喊高呼着：“莉莉安，二殿下，二殿下！”莉莉丝面露难色，与莉莉丝心意相通的陆安瞬间明白了她在担心什么，拍了拍莉莉丝头。陆安上前一步，朗朗说道：“魅魔一族的皇，既然我已经与莉莉丝缔结契约，成为一体，这场决斗应当我跟莉莉丝共同面对才是。”莉亚看了看被限制在19级的莉莉丝，眼中流露出一丝怜悯，朱唇轻启：“准。”莉莉丝如临大赦，松了口气。陆安笑着说道：“走吧，我知道你怕不小心把莉莉安秒杀是吧？待会你不用出手，怨魂就已经足够了。”莉莉丝笑着点了点头。莉莉安在高台上也听见了陆安的话语，对陆安的厌恶更甚几分。什么叫怕不小心把我秒杀了？看着上台的陆安跟莉莉丝，火焰皮鞭出现在莉莉安的手上，大言不惭，让我看看你究竟有几斤几两重。第93章，如若出手，莉莉安必死。陆安摆了摆手，一只只怨魂从陆安身体中散了出来。这次陆安没有召唤冰灵儿，
毕竟也没有打算击杀对方，召唤出来也吃不到经验。看见漂浮在陆安面前的怨魂，所有魅魔都愣了片刻。作为深渊世界的原住民，他们可太清楚这些怨魂的能力了。除了能在天上造成一些噪音之外，其他什么用都没有。笑死了，他不会想要靠这种东西打败二殿下吧？怨魂爱，竟然真的有人会用它们来战斗吗？不是飞在天上的吉祥物吗？小声一点，当心大殿下不高兴了。陆安身旁的莉莉丝冷眼一扫，锐利的目光顿时镇住了场下的魅魔。他们魅魔立刻闭嘴。只有莉莉安冷哼道：“既然你认为这些怨魂就能阻挡我，那我就撕碎他们，让你认清楚现实，知道我们魅魔与这些垃圾的区别。看好了，这一边。”话音落下，莉莉安的脚下用力一蹬，向靠近的怨魂冲去，手中的皮鞭已经蓄势待发。看着面前的怨魂，莉莉安发出了一声娇喝：“灵魂鞭挞！”莉莉安手中的皮鞭猛然变长，蓝焰燃烧，皮鞭重重甩出，啪啪啪啪，命中声音传来。莉莉安收回皮鞭，给所有魅魔留下了一个帅气的背影。自己的全力一击，别说是怨魂了，就算是同级别的地狱三头犬也不一定能够接下。莉莉安没有听见下方魅魔的欢呼，反而看见他们都是一副见鬼的模样，有些诧异的回过头。被自己皮鞭命中的那些怨魂，竟然只是少了1/3的血条罢了。莉莉安惊讶地说道：“这不可能！”话音刚落，第一只怨魂已经接近，轻轻地在莉莉安的身上嘬了一口，只是一口。莉莉安下意识地捂住了头，好痛！怎么会这么痛？感觉灵魂都被抽走了。莉莉安的血条减少了1/10，所有魅魔都惊呆了。这还是弱小的怨魂吗？为什么二殿下的技能没有秒杀这些怨魂啊？是我看错了吗？二殿下少了1/10的血条，而且这还只是一只怨魂的攻击，这么强的家伙那里还有19只？怨魂的这发普通的平 A 显然震惊了所有魅魔，就连那高坐在皇位上的莉亚都猛地站了起来，眼中充满了惊讶。而他怀里的爱丽丝则是有些好奇地打量着这一切的始作俑者陆安，一双小小的红瞳滴溜溜地转着，也不知道是在想些什么。而身为被攻击的莉莉安更是不可置信，什么时候一只弱小的怨魂都能伤害到自己了？隔着20只怨魂向陆安那边望去，那微微皱眉的莉莉丝仿佛是在无声的嘲讽。莉莉安恼怒至极，左手上突然闪烁着妖异的光芒，纤长的手指猛地掏入了攻击自己的那只怨魂心脏处。技能泯心发动，怨魂脸上的痛苦之情更甚，怨魂那仅剩的半管血条竟然直接见底倒地死亡。死亡后的怨魂身形并没有消散，身体上冒出了一道道红光。不消片刻，死去的怨魂竟然又站了起来，只不过他身上闪烁着一层诡异的红光。欲望奴隶，特殊生命体，等级38级，力量1400，敏捷1400，精神1400，体力1400，技能无。陆安有些惊讶，这是什么？莉莉丝在一旁解释道：“这是我们魅魔的天赋技能，泯心一定会造成双倍伤害，并且有极低微的几率会出现急死的效果。而欲望奴隶是当我们击杀目标后，有一定几率会使对方变为奴隶，属性是释放者的一半，不过只能持续30分钟。”陆安明白了，泯心就相当于是必杀技，而欲望奴隶更适合团战割草无双那种，虽然单体的属性一般，不过累计一定数量后还是很恐怖的。莉莉安眼中闪过一丝喜悦之色，只要自己把速度的优势发挥出来，让这些怨魂接触不到自己，再找机会一个个点杀，这场决斗自己还是有胜算的。下一刻，莉莉安便看见陆安一抬手，一道裂缝出现，拥有强大实力的怨魂便再度补充到20只。莉莉安的眼里流露出的喜色瞬间消失。什么东西？好不容易击杀了一只怨魂，然后你告诉我这玩意你还能随手补充？其他的怨魂一只只排队上前，轻轻一嘬，甚至都不用所有怨魂出手，莉莉安的血量便已经见底。就当莉莉安看着最后一只怨魂靠近，以为自己将要丧命于此的时候，陆安突然停止了怨魂的动作。莉莉安一怔，不明白陆安想要做什么。陆安上前一步，走到了决斗台的最中心，朗朗道：“我们的实力已经证明了，没有必要进行多余的杀戮。”莉莉丝之所以没有出手，是因为她的实力已经远超莉莉安，如若出手，莉莉安必死。至于皇位的事情，我想你们也应该听听莉莉丝的意见。莉莉安脸色苍白，死死地咬着嘴唇，却没有再反驳。自己连陆安身边的怨魂都打不过，更别提莉莉丝了。只是莉莉安想不明白，自己究竟失败在什么地方。莉亚从皇位上飞了下来，一把拉起莉莉丝的手，红瞳的眼眸中爆发了金光，通过魅魔的方式查看着莉莉丝的属性。很快，莉亚的脸上浮现了一丝激动之色。怎么会这样？你的力量已经远远超过了你这个等级该有的。要是你成为继承人，等你等级再提升后，
或许能够带领我们魅族看到另外一片天地。看着自己母亲激动的神色，莉莉丝没有丝毫犹豫，摇头说道：“对不起，母亲大人，我的实力是来自我的主人，我也很喜欢跟主人相处。皇位继承人的位置，您交给莉莉安吧。”一旁丝血的莉莉安脸色复杂，看向莉莉丝的眼神中充斥着一丝迷茫。她们两姐妹从一出生就注定要争夺皇位继承人的位置，为此，莉莉安一直努力成长，努力提升属性，而莉莉丝却不同，她更喜欢生活，沉迷于各种稀奇古怪的玩意儿。莉莉安一直很嫉妒莉莉丝，觉得莉莉丝身为大殿下，哪怕不需要很努力，也依旧有争夺皇位的可能性，而自己却不一样，只有足够努力才会得到母亲的注意。这场继承人决斗，莉莉安已经期待了不知道多少年，就等着一举击败莉莉丝，名正言顺地得到继承人的位置。可现在的结果却完全出乎了莉莉安的想象。原本以为莉莉丝是因为害怕失败，所以拒绝跟自己决斗，却没想到对方的实力早已经超出了自己的想象。自己还在想着怎样去争夺继承人位置的时候，原来姐姐早已经放下了吗？莉莉安有些不解地看向站在自己姐姐旁边的陆安，姐姐有这么大的变化，都是因为这个男人吗？不得不承认，莉莉安第一次对陆安产生了好奇的想法。第94章，捂住还在隐隐作痛的腰。高台上，莉亚依旧不死心地对莉莉丝说道：“你确定？你或许能成为我们魅魔历史上最为强大的皇。”莉莉丝看向陆安，坚定地说道：“我确定，响应主人的召唤，这是我这辈子做的最正确的选择。”看着莉莉丝如此坚定的选择，莉亚眼中闪过了一丝柔和，叹了口气：“罢了，我尊重你的选择。”谢谢母亲。莉莉丝惊喜说道。一股极其柔和的力量将陆安与莉莉丝送下了决斗台。莉亚转过身，一把拉起莉莉安的手，向着台下的无数魅魔们大声说道：“我宣布，下一任继承人便是莉莉安。”在一众魅魔的欢呼声中，莉莉安想要甩脱母亲的手，这种被施舍来的继承人位置，她一点也不想要。只可惜她的力量比起莉亚还是差上太多。为了稳定莉莉安，莉亚的额头一颗黑色的桃心一闪而过，莉莉安立刻安分了下来。整个仪式就此落下帷幕。陆安以一个极其特殊的身份被邀请进入了魅魔的皇宫。身为大殿下的主人，即使是玩得很花的魅魔们也有点不确定应该怎么称呼陆安，反正最终是以最高待遇为陆安准备了吃穿用度。陆安所居住的房间是莉莉丝以前所居住的，房间里面的所有布置都还保留着莉莉丝之前的习惯。最吸引人眼球的便是那张由黄金打造的大床，床是被4根粗壮的金线吊在空中的，一看就知道十分省力。陆安看向莉莉丝，后者有些不好意思地捂住了脸。陆安嘴角扬起一抹笑容，躺在床上顺手摸到了几本书，拿起来一看，饲养章鱼少年的日常，憨傻姐夫与多情 Triple X。 陆安嘴角的笑容瞬间呆滞，你平时都看的这玩意？莉莉丝不好意思地点了点头。陆安人傻了，不过很快便反应过来，这些不都是人类世界的产物吗？怎么你们这里也有？莉莉丝露出了思索的神色，片刻后摇头说道：“这个我也不是很清楚，不过这些东西在我们魅魔族里面很吃香呢，我当时都是花费了不小的代价才换到的。”陆安摸着自己的下巴，难道是之前黄秋提及的空间裂缝的事情？既然正常世界都能拿到深渊晶石，那这边的生物拿到几本小黄文似乎也不是很过分的事情。正当陆安思索的时候，莉莉丝突然脸色一变，冷冷地说道：“是谁在偷窥？找死！”话音落下，从莉莉丝的门口突然探出了一个头。莉莉丝有些诧异地说道：“爱丽丝。”出现在门口的魅魔体型娇小，银发还有些凌乱地散开，一双红瞳更是充满了好奇。可不就是爱丽丝吗？对于这个自己从来没见过的小妹，莉莉丝充满了来自血脉的亲切感。莉莉丝蹲下了腰，手上突然出现了一堆糖果。来，爱丽丝，来姐姐这里。爱丽丝蹦蹦跳跳地冲入了莉莉丝的怀抱，不过注意力却并不在糖果上，也是好奇地打量着陆安。陆安被他盯得浑身不自在，干脆将冰灵儿释放了出来。冰灵儿出来后，第一时间便抱住了陆安的大腿，仿佛在抱怨怎么这么久都没有放他出来。不过很快，冰灵儿便注意到了莉莉丝手中的糖果以及爱丽丝，冰灵儿立刻变成了原形，冲向莉莉丝手里的糖果。眼前这神奇生物立刻吸引了爱丽丝的注意力，两者的看起来体型也差不多，都是小朋友，并且都有着一对小尖角。两个小家伙迅速成为了好朋友，打闹成一团。莉莉丝也回到了陆安身边，看着两个小朋友，轻声说道：“主人，这种感觉真的很棒呢，不过好像还差了点什么。”陆安有些诧异地回过头：“我。”一天后，躺在纯粹由黄金打造的床上，陆安双眼涣散地张开嘴，吃着莉莉丝包好的葡萄。现在自己等级被锁，就算出去打怪也升不了级，还不如在这里好好休息，就当难得的度假生涯了。在转职任务中过得如此潇洒，陆安应该是人类中的头一个。其实正常的恶魔术士如果真的能进入到最后这一步任务的话，
一定不会像陆安这么轻松。任务的本意应该是在外面危机四伏的世界中勉强存活3天，期间肯定会遇到不少怪物的偷袭。这些怪物的属性，哪怕是同等级的强者见到，恐怕都只有逃命的份。只有陆安凭借着莉莉丝的关系，硬生生住进了魅魔的皇宫，更享受着顶级待遇。不过不知道是不是错觉，陆安总感觉自从展现实力后，自己所见到的魅魔看向自己的目光都有些……呸！他们都是馋我的身子。陆安暗暗想到。至于冰灵儿，这2天都是由专门的魅魔的守卫带着他去升级。在全是高等级怪物的情况下，冰灵儿的等级迅速上升，很快便达到了跟陆安相同的等级。不过其样貌倒是没有什么变化。假寐的陆安突然看见莉莉丝鬼鬼祟祟地拉着冰灵儿离开，好奇的陆安便偷偷跟了上去，却听见了如下对话：来，冰灵儿，你叫我什么？莉莉丝谆谆善诱。冰灵儿毫不犹豫：妈妈。哎，冰灵儿真乖，来，这颗巧克力给你吃。那你叫主人什么呢？冰灵儿犹豫了片刻，脑海中瞬间想起之前陆安想要纠正他叫爸爸的画面。可下一刻，莉莉丝的手上跟变魔术似的变出了一堆的糖果。冰灵儿两眼放光，叫爸爸。莉莉丝满意的将糖果递给了冰灵儿。陆安人妈了，我就说冰灵儿明明很聪明的，为什么让改口教了这么久都不行？原来是莉莉丝在刻意引导啊！莉莉丝开心的牵着冰灵儿回头，转身便看见了沉着脸的陆安。莉莉丝瞪大了眼睛，扑通一声跪下，双眼含泪的看着陆安说道：对不起主人，莉莉丝错了，请主人大力惩罚莉莉丝。陆安倒吸一口凉气，下意识的捂住还在隐隐作痛的腰。第95章召唤地狱三头犬。3天后，看着自己眼前的倒计时终于快要结束，陆安扶着腰从床上坐了起来。直到倒计时最后结束，都没有什么事情发生，就连那个多情小姨子啊呸，就连莉莉安这3天也没再出现过。陆安就这么轻松地结束了转职任务，取出黑金面具戴上，眼前的景象再度发生转变，眩晕感袭来。陆安下意识地闭上眼睛，再度睁眼，已经回到了原本世界自己消失的位置。在陆安的前方有一对牵手经过的小情侣，女方用力捏着男方的手，你看那个人凭空出现的，跟3天前那个人一模一样。我就说没骗你吧。陆安正想善意的笑笑，却突然倒在了地上，像一只被煮熟的虾一般弯着腰。那对小情侣脸色一变，男方拉着女方的手就跑，赶紧走，这人碰瓷的。片刻后，陆安终于缓了过来，发出一声极致舒爽的呻吟。一转完成，陆安的等级自动提升到了20级。从地面上站起，抖了抖身上的灰尘，陆安只觉得身心舒畅。自己应该是第一个完成1转的恶魔术士，不对，现在应该称呼为恶魔领主了。在完成1转后，陆安的职业名称都发生了改变。陆安心中一动，既然叫做领主了，只有现在这几个召唤物是不是有点太说不过去了？陆安看向自己的深渊召唤技能，果然在突破到1转后，自己的召唤限制数量提升了。怨魂的最大数量增加到了40只，魅魔的数量增加到了2只。至于后面的地狱三头犬02、末日守卫02、火焰恶魔02，依旧是灰色。这3种召唤物都需要不同的祭品。地狱三头犬需要3枚灵魂碎片，末日守卫则是需要10枚灵魂碎片，火焰恶魔是30枚灵魂碎片加上1颗完整灵魂。灵魂碎片这东西，陆安之前已经查询过了，根本没有查找到信息。不过陆安心里隐隐有一个猜测，既然哪里都找不到相关信息，或许跟恶魔术士的职业技能有关系。陆安向华夏交易所走去，一本20到40级的通用技能卷轴是100万的价格。自己之前卖光卷轴一共剩700万，不过为了完成转职任务消耗了500万，所以自己还能购买2张卷轴。在黄秋的热情接待下，陆安拿到了2张20到40级的通用技能卷轴。原本富裕的家庭瞬间又破产了，陆安真的是感慨万千。拿着卷轴，陆安来到了野外无人的地方，将莉莉丝唤了出来。看着莉莉丝，陆安愣了一下。随着自己达到了20级，莉莉丝的等级属性也得到了提升，更是获得了一个新技能隐匿。隐匿释放后可完全遮隐自己的身形，持续时间3分钟，冷却时间10分钟。这些都不是重点，重点是莉莉丝的体型变化了不少。如果说最开始陆安召唤出来的莉莉丝像一个初中生，现在她的模样则更像是高中学生，那种有些青涩却又诱人的气质暴露无遗。莉莉丝有些不好意思地说道：怎么了主人？莉莉丝现在这样不好看吗？陆安连忙摇头，好看好看，大点手感好。莉莉丝带着喜色开始为陆安守护四周，陆安这才选择使用卷轴，获得技能 X 衰弱诅咒。衰弱诅咒1级，以深渊之力进行诅咒，可削弱对方敏捷与力量各50点，持续时间3分钟，可叠加，冷却时间30s。一键满级。衰弱诅咒满级，
以深渊之力进行诅咒，在10秒内每秒削弱对方所有属性 3%， 持续3分钟，不可叠加。冷却时间 30s。 陆安眼前一亮，这不就是自己当时获得恶魔术士这个职业的时候所看见的影像中所释放的技能吗？那头恐怖的黑龙就是在这个技能下被全面削弱，最终被数不胜数的恶魔大军消灭。10秒内每秒削弱 3%， 也就是说10秒之后便是直接削弱 33% 的所有属性。陆安满怀期待的继续选择使用第2张卷轴，随着一堆灰烬散落，获得技能 X 死亡缠绕。死亡缠绕1级，释放死亡之力，对一个敌人造成少量持续伤害，持续时间3分钟。如果死亡缠绕成功击杀敌人，则会额外获得1块灵魂碎片。冷却时间1分钟。当前灵魂碎片05。陆安的嘴角忍不住扬起了一丝笑意，果然灵魂碎片跟技能有关系。不过这一级的死亡缠绕也太抠门了，最多只能有5个灵魂碎片，还必须是靠这个技能补刀才有效，这个效果有点拉。陆安毫不犹豫，一剑满级。死亡缠绕满级，释放死亡之力，对面前20米以内的敌人造成范围性少量持续伤害，持续时间3分钟。只要在持续时间内敌人死亡，则会额外获得1块灵魂碎片。冷却时间1分钟。当前灵魂碎片0100，从原本的单体变成了范围性的技能攻击，并且只要是中招的敌人被杀死，都会获得灵魂碎片。200万换来了这2个技能，妥妥不亏啊！陆安看向野外，很快便在前方找到了一群18级的投石猴，虽然等级低了点，不过正好用来获取灵魂碎片。投石猴也是第一时间发现了陆安，他们身长3米左右，双手高举，一块纯黑的圆形石头重重向陆安的方向扔了过来。莉莉丝与怨魂分散出现，将这些石头全部抗了下来。只有18级的投石猴根本无法对莉莉丝他们造成伤害。陆安轻喝道：“死亡缠绕！”蕴含着死亡气息的能量从陆安体内向着这些投石猴射去。投石猴的头上冒出了一连串的数字-233。陆安嘴角一抽，果然是少量伤害呢。莉莉丝的身形消失，出现在这群投石猴中间位置。灵魂鞭挞瞬间释放，一边抽下，全灭。击杀18级投石猴，获得经验加1000，获得材料黑金岩 X1。密密麻麻的信息刷新而出。陆安看着经验条再度开始缓慢上涨，陆安终于觉得舒服了。经过这一击，陆安的灵魂碎片也瞬间达到了54枚，终于可以看到另外2种深渊魔物了吗？陆安抬手一挥，深渊召唤，召唤地狱3头犬。第96章，爸爸，你还有魅魔没召唤呢。随着技能释放完毕，陆安面前突然撕扯出了一条硕大的空间裂缝，一条身形足有3米长的3头地狱犬出现在陆安面前。它的身躯通体呈现如同鲜血一般的红色，毛发肆意飘散，看起来极其威武。就连那3颗头颅看起来都十分帅气，6双眼睛全是一瞳，左边的眼珠是蓝色，右边的眼珠是褐色。陆安的心里突然咯噔一下，这个眼神有种不太好的预感，怎么感觉跟前世见过的哈士奇差不多？正在这时候，从陆安身上自动飞出了3枚散着微弱白光的灵魂碎片。碎片一出现，地狱3头犬的耳朵瞬间立起，一脸期待地看着这3块灵魂碎片。灵魂碎片径直向3头地狱犬飞去，正常情况下应该是一颗头颅吃1块碎片才对。在陆安的注视下，左边的狗头急不可耐地张开了嘴，一口咬下，咬在了右边的狗头上。疼疼疼！你他妈咬错了，给我松开！最右边的狗头发出了凄惨的嚎叫，而中间的狗头则是趁这个机会咔咔狂炫，将3块灵魂碎片全部吞下。随后中间的狗头露出了享受的神情，这对他来说似乎是极其美味的食物。陆安无奈扶额，这好像真是哈士奇啊。莉莉丝忍俊不禁地捂住了嘴，一般地狱犬的意识都比较简单，吃就是他们最大的欲望。当他们成为3头地狱犬后，变得聪明了一些，不过因为有3个不同的意识，所以有时候会做出一些睿智行为。陆安沉默了，还好有绝对掌控，不管他有几个意识，都对陆安绝对忠诚。地狱3头犬立刻主动地蹲在陆安身边，一副十分听话乖巧的模样。只不过他庞大的身躯跟陆安反而形成了鲜明的对比。陆安这才有空查看地狱3头犬的属性：姓名芬里斯，种族地狱3头犬，等级20级，同主人，性别熊，力量12000，敏捷12000，精神12000，体力12000，技能地狱嚎叫，灵魂吞噬，血腥撕裂。地狱嚎叫用来自地狱的凄惨嚎叫发起范围性灵魂攻击，对低于自己等级的敌方生物造成3秒的眩晕状态，等级越高，眩晕时间逐渐递减，最少造成 0.1 秒的眩晕。冷却时间5分钟。灵魂吞噬
被动技能，在战斗中击杀敌方单位会吞噬对方的灵魂，获得临时的属性加成，每吞噬一个敌方灵魂增强 0.01% 的属性。血腥撕裂，被动技能，对敌方单位造成的伤口会出现额外的撕裂状态，持续对敌方单位造成伤害，可叠加。属性倒是不错，陆安大致算了一下，应该基础属性有着60点，每级递增。不过技能倒是有点少，更多是靠着他本身的尖牙利爪战斗。陆安喃喃道：“芬里斯。”听见陆安的呼唤，芬里斯发出了低沉的呜咽声，3个硕大的头颅争前恐后的递到了陆安面前。陆安抬起手，轻轻摸了一下中间的狗头，芬里斯顿时激动的浑身颤抖，仿佛受到了极大的恩赐一般。陆安笑着继续释放深渊召唤，另一头名叫古里斯的3头地狱犬也被召唤了出来，属性技能都与芬里斯差不多。陆安并没有停手，召唤末日守卫，空间裂缝再度出现，陆安眼中隐隐闪过了期待之色。10块灵魂碎片从陆安体内飞出，向空间裂缝飘去。一道足有5米高的蓝色强壮身影从裂缝中飞了出来，一把抓住了灵魂碎片吞下。他背生双翅，头顶有角，翅膀上还燃烧着绿色的火焰，身上有着金黄色的盔甲，盔甲上更是闪烁着玄奥的恶魔符文，从盔甲的缝隙隐约能够看见蓝色的皮肤。手上拿着一柄燃烧的绿色大剑，赤裸的双脚却是如同羊蹄一般，简直就像是战士的代名词。末日守卫出现后，立刻半跪在陆安面前，低下了高贵的头颅，强有力的声音传出：“泰兰德响应您的号召，尊敬的恶魔领主。”陆安只是正常的人类，身高也就才1.8米而已，泰兰德哪怕是跪在陆安的面前，也比陆安高出不少。陆安淡淡的说道：“起来吧。”泰兰德闻言站起身来，双手持剑立于陆安身后。陆安查看着泰兰德的属性，姓名泰兰德，种族末日守卫，等级20级，同主人，性别熊，力量14000，敏捷10000，精神8000，体力18000，技能魔镜，急速连击，守卫冲锋。魔镜天赋被动技能，拥有魔镜符文的末日守卫免疫魔法攻击，只有物理伤害能对其造成伤害。急速连击，末日守卫挥动大剑，迅速进行2次斩击，造成大量伤害。冷却时间30秒。守卫冲锋，选择一个目标进行冲锋，冲锋后会承担目标即将承受的伤害。冷却时间1分钟。不愧是守卫啊，体力的属性高的出奇，就算没有陆安技能的10倍加成，都有着90点的基础体力属性。陆安突然意识到自己召唤的深渊生物似乎有着不同的构成。怨魂就不用说了，妥妥的辅助炮灰，而像莉莉丝这种魅魔更像是刺客，用来执行斩首行动的。3头地狱犬则是正面攻击的战士，末日守卫当然是当之无愧的肉盾，简直就是一个小型的战斗团队。陆安再度抬手，以消耗10块灵魂碎片作为代价，召唤出了另一头名叫丘利亚的末日守卫，技能与属性都跟泰兰德相似，只不过丘利亚是一名女性。当丘利亚从深渊中出现站在陆安面前时，陆安只觉得有2座大山横在自己面前。召唤结束后，陆安将他们全部收入了体内，只剩下莉莉丝还在一旁。这么多体型庞大的恶魔可没法直接带入临安城，要是被守卫看见，估计会以为有恶魔族怪物攻城了。正当陆安准备离开的时候，变成龙体蝉在陆安脖子上的冰灵儿提醒道：“爸爸，你还有魅魔没召唤呢。”冰灵儿此话一出，陆安的背后瞬间投来了一抹幽怨的目光。第97章魅魔召唤。莉莉安，陆安完全没注意到身后那幽怨的目光。刚刚解锁召唤了2种全新的深渊生物，太激动把这事儿给忘了。伸出手摸了摸冰灵儿的龙角，还是我家冰灵儿聪明，什么事儿都替我记着呢。被摸得舒爽的冰灵儿双眼眯起，一副极为享受的表情。身后的莉莉丝眼神骤然收缩，挪动脚步出现在陆安面前，半低着头，将自己头上的2根尖角也展露在陆安面前。陆安哑然失笑，顺手也摸了摸莉莉丝，莉莉丝这才好过一点。随后陆安扬手释放技能深渊召唤，选择魅魔。随着陆安面前的空间裂缝开启，陆安的眼中也充满着期待。等待了差不多1秒左右的时间，从裂缝中飞出了一个身材暴露的魅魔，银发红瞳，穿着一身人类的低胸白衬衫，单从衣服来看，活脱脱一副商业女白领精英的形象。还没落地，声音便已经传入陆安的耳中：“魅魔莉莉安响应主人的召唤，还请主人吩咐。”陆安目瞪口呆，这不是我那个多情小姨子吗？她原本2米的高挑身材，现在也随着等级缩水了，不过也保持着1.7米的身高，配合上那精致的面庞，让人感觉任何衣服穿在她身上都会好看。莉莉丝惊呼道：“怎么会是你？你不是已经成为继承人了吗？你被召唤过来了，那母亲那边怎么办？”莉莉安笑眯眯地说道：“不是还有爱丽丝吗？再不济，
母亲也能再生几个妹妹出来继承。莉莉丝正想呵斥莉莉安不懂事，莉莉安却抢先说道：“我这可是跟姐姐你学的。”莉莉丝顿时哑口无言。莉莉安嘴角扯出了一丝弧度。再说了，跟姐姐争抢继承人的位置都这么久了，姐姐突然退出了，妹妹都不习惯了，还是喜欢跟姐姐争东西呢。说完后，莉莉安低头看了看自己现在模样，喃喃道：“虽然等级降低了，不过属性真的增强了。我终于知道你为什么说离不开主人了。”莉莉安猛然抬起头，一双红瞳狂热地看向陆安：“主人，请尽情吩咐莉莉安吧。”陆安打开了莉莉安的面板进行查看，名称：莉莉安，种族：魅魔，等级：20级，同主人，性别：雌，力量：14600，敏捷：14600，精神：14600，体力：14600，技能：灵魂鞭挞、瞬闪、魅惑、潜影。陆安默默吞咽着口水。好强！在陆安技能的10倍加持下，莉莉安的实力得到了史诗级加强。莉莉丝现在的4维也不过刚好达到10000点罢了。莉莉丝的脑海中突然危机大作，身为魅魔的敏锐的直觉第一时间发现了不对劲，上下打量着莉莉安，顿时发现了她的小心思。这小骚蹄子分明是提前做好了准备来勾引陆安的，那衣服的开叉都快开到肚脐眼了。莉莉丝看着目不转睛的陆安，一口银牙都快咬碎了。莉莉安凑到陆安面前，吐气如兰地说道：“主人，您觉得我今天这身衣服合适吗？要是喜欢的话，里面更好看哦。”说完后，莉莉安还有些挑衅地看了一眼莉莉丝，仿佛是在说这次要抢夺的东西我一定不会输。陆安看着莉莉安光滑的双腿，沉吟了片刻，加个黑丝。好的，主人。片刻后，陆安回到了华夏学府，在路上已经给他们所有人发了消息报平安。不过陆雪跟夏荷都没有回复，只有方言回复了一句：“快来训练场。”训练场是华夏学府专门用来给学生测试技能以及一些战斗技巧教学的地方。陆安还挺好奇这次训练营究竟教些什么东西。远远的，陆安便已经看见了训练场上有着一大群人聚集着，看模样年龄都跟自己差不多。陆安仔细数了一下，一共有12个人，并且还在里面看见了方言的身影。此刻他正大声喊道：“夏荷加油啊，把聂老师干翻！”随着陆安靠近，四周的有不少人都注意到了陆安。天哪，是陆安！不是听说他请假去一转了吗？现在就回来了，是已经一转成功了吗？哇，可惜看不到他的等级，还是那么帅啊！出乎陆安意料的，这些未来的同学对自己似乎格外的友善。突然，一个男生两眼放光的冲到了陆安面前，激动的说道：“我靠，终于见到你了！你打樱花国砸碎的视频我都看了，太解气了，干得漂亮！”陆安只觉得眼前这个男生有些眼熟，不过愣是没想起来他是谁。你是？男生有些不好意思的伸出手说道：“忘了自我介绍了，我就是第一个上场丢人的孙野。”陆安恍然大悟，怪不得自己觉得眼熟呢，应该是在别人剪辑的视频里面刷到过。陆安拍了拍孙野的肩膀：“不丢人，你那最后的爆炸很帅。”被陆安这样夸赞，孙野有些不好意思的挠了挠头：“嗨，跟你比差远了。我被救醒的时候，正好看见你踩着八岐大蛇的头，刚愈合的伤口差点又被激动的血崩了。”方言此刻也凑了过来，激动道：“老陆回来了，成功一转了。”陆安平淡的点了点头。一直关注着陆安的其他同学此刻都激动了：“哇，都还没正式开学就一转了，牛逼啊！恶魔术士不能一转的记录终于被打破了，终于证明了，果然是没有最废的职业，只有最废的人啊！”方言更是眼前一亮：“太好了，来来来，那你准备下一个？”陆安有些懵：“下一个什么？”孙野在一旁解释道：“聂老师在跟我们打赌，他把力量压制到与我们同级，只要我们中有人能赢了他，便会给我们减少1天的体训。”一提及体训，一旁的方言都露出了一副恐惧的表情：“老陆，你不知道啊，体训真的太恐怖了，我都感觉我快要去见我太奶了。”见方言这副活宝的样子，陆安有些忍俊不禁的说道：“就算聂老师压制到同等级，他的战斗经验也比你们丰富很多吧？这个赌谁这么傻提出来的？”方言冲孙野努了努嘴。孙野悠悠道：“是我。第98章，哼哼，跟我斗还是太嫩了点。”所有人齐刷刷的看向孙野，孙野干笑2声：“呵呵，我这不也是想帮大家减负吗？理论上我们还是有胜算的。”方言在一旁白眼都快翻上天了：“可拉倒吧，你上去连3秒都没撑过。”孙野老脸一红，歪着脖子说道：“那能怪我吗？我又不知道他可以致盲，要不是被他抢了先手，从理论上我胜算不低哦，至少3-7开，我7他3。方言，然后你3秒都没撑过。走，老陆别管这个小垃圾了，夏荷还在跟聂老师打呢。”说完后，方言、李慧脸都被憋红的孙野拉着陆安往训练场里面走去。其他学生看见陆安靠近，都十分主动的让开了位置。
陆安也终于看清里面的情况。夏荷站在场地中，双眼紧闭，耳朵不时颤抖一下，表情十分严肃，一副严阵以待的模样。反观另一边的聂成双，则是一副运筹帷幄的表情，随意的在夏荷身边走着，嘴里还在不断的对其他学生说道：“很好，你们看夏荷同学被圣光致盲后并没有慌乱，反而是静下心来，企图用听力来判断我的位置。在实战中保持冷静永远是最重要的。”话音刚刚落下，夏荷已经向着声音传出的方向冲了过来。烈焰十字斩迅速挥出，2道由火焰构成的十字形迅速斩出，落空了。聂成双的声音从夏荷身后响起：“当然了，听力也不代表完全准确，你们也需要学会用其他方式去判断。比如刚刚夏荷同学刚开始行动的时候，我就已经开始移动了，可他并没有捕捉到这一信息。记住，除了听力之外，你们还有其他判断方式。有没有人能想到的？”其他学生都露出了迷茫之色，眼睛被致盲的情况下，除了听力，还有什么办法可以帮助战斗呢？只有孙野身为飓风法师，平时对风感知的能力就很强。此刻他灵光一现，激动地说道：“风，有人经过的时候会有风。”聂成双目露赞赏之色，孙野同学说的没错，就算我不发出声音，可一旦我开始移动，风是不会骗你的。夏荷镇定下浮躁的心，开始专注地寻找起风的波动。场地外的一众学生，包括陆安，此刻都下意识地闭上了眼睛，试图去用风的流动捕捉到聂成双的行动轨迹。孙野是最快的，他惊讶地发现，哪怕不用眼睛，自己也能大致判断出来聂成双的位置。当然肯定没有用眼睛来看的直观，但如果自己在一开始就知道这个技巧的话，根本不可能连3秒都无法撑过去。陆安是第2个找到波动的人，眼里闪过了一丝惊讶。虽然这种技巧对陆安来说可能有点多余，毕竟陆安都是靠莉莉丝蛮力直接推过去的。不过不得不承认，聂成双的教学方式对他们现在而言很有效，而且教导的东西都还算是很实用的。聂成双并没有着急动手，而是耐心等待夏荷慢慢领悟。聂成双故意在夏荷身边无声无息地走动着，很快夏荷便捕捉到了风的波动，脸上下意识地浮现出一丝喜色。技能红莲乱舞，发动！夏荷这次没有任何犹豫，想要打聂成双一个措手不及。只可惜聂成双就像是未卜先知一般，提前闪避躲开了，只有声音悠悠传来：“再提醒你们一件事，实战中最好把自己的表情收起来，不要因为表情而暴露了你们的真实意图。”话音落下，聂成双手中的长剑突然冒出了洁白的光芒，长剑向着夏荷的位置一挥，圣剑挥动，一道洁白的剑气挥洒而出。夏荷根本来不及闪躲，与剑气刚一接触，夏荷便直接被弹飞了出去，落在了训练场外。这个技能显然并不是用来爆发伤害的，夏荷的血条只减少了不到1/10。有同学赶紧上前将他扶了起来，学生中突然出现了一道淡蓝色的光泽，夏荷原本所中的致盲状态立刻被解除了，并且血量更是以肉眼可见的速度上升。夏荷睁开眼笑道：“谢谢小冉。”陆安这才注意到那个释放技能的女生，她的穿着看起来十分朴素，眉眼之间更是给人一种邻家小妹的感觉，令人心生亲切之感。冉瑶，13级，幻潮者，隐藏辅助职业吗？冉瑶被所有人注视着，小脸顿时变得通红起来，下意识低下了头，用细若尤文的声音说道：“不客气。”训练场中的聂成双突然拍手说道：“嘿嘿，好了，还有人要上来吗？要是没有的话，那你们可就赌输了。按照约定的话，今天的训练量可是要翻倍的。”一听说翻倍，方言的大脸立刻变成囧字，连忙喊道：“等一下，等一下，还有人！”聂成双有些意外：“哦，还有谁？”其他学生的目光都投向了陆安，他们的眼神中毫无疑问都透露着一丝祈求的意味。从他们的反应，陆安就已经知道这个体训有多恐怖了。陆安笑了笑，从人群中走了出来，对聂成双鞠躬说道：“聂老师，我来吧。”聂成双有些惊讶，没想到陆安已经结束了转职任务，立刻扔出了鉴定术，隐匿之时自然无法阻挡聂成双的窥探。等他看清陆安的等级后，嘴角露出了一丝笑容。陆安20级，恶魔领主，真的转职成功了呀！自从知道陆安要去一转的时候，他就一直担心着，眼下总算是有了结果。至于陆安职业的变化，聂成双倒是不怎么惊讶，唯一隐藏职业在完成转职后名称都会发生变化，这一点早就已经被人研究出来了。见聂成双没有说话，一旁的方言起哄道：“怎么了，聂老师？老陆可也是我们训练营的一员，您可是说了只会用跟我们相同等级的力量对战哦，您不是要食言吧？”聂成双狠狠地瞪了一眼方言说道：“怎么可能？陆安同学上来一战，赢了你们今天的体训取消，输了体训量翻倍，没问题。”方言眉开眼笑，同等级战斗，老陆怎么可能输？殊不知聂成双也在暗笑。
幸好我早就有准备，向校长借了传说装备，只要把陆安的召唤的莉莉丝与怨魂限制住，一个没有战斗经验的新生，那还不是任我拿捏？哼哼，跟我斗还是太嫩了点。第99章，为了立个威我容易吗？陆安与聂成双各站在训练场的两端，一旁围观的同学都在奋力呐喊着：“陆安加油！老陆快点干翻他！我们都不想体训了。”还有不少人不好意思喊出声来，不过也涨红了脸，攥紧拳头，希望陆安能够替他们争取到一天宝贵的休息时间。陆安的嘴角轻微抽搐，好家伙，聂成双是有多凶残啊？怎么搞的？大家都要起义了。不过既然大家都这样说了，这场战斗看来还真的拿下。要是聂成双真的用全部实力，陆安或许还够呛。不过现在吗？陆安一抬手召唤出了莉莉丝与20只怨魂。既然对方都只用20级的力量，陆安也不想太打击聂老师，仅靠莉莉丝他们已经足够解决这场战斗了。一脸寒霜的莉莉丝出现后，场外顿时发出了一片惊呼：“哇！莉莉丝，莉莉丝，快来鞭挞我！这还是我第一次看见莉莉丝，妈妈，我恋爱了啊！这是我老婆，我的。”孙野在一旁更是忍不住对方言说道：“卧槽，莉莉丝这也太性感了吧！我突然羡慕死陆安了。”方言有些鄙夷地看了他们一眼，一副众人皆醉我独醒的表情说道：“瞧瞧你们那没出息的样！”训练场上，聂成双看见了莉莉丝以及怨魂后，嘴角忍不住上扬。他的手段果然还是主要靠召唤物的。虽然陆安已经升到20级，但是以陆安的家庭条件，自然不可能随随便便拿出上百万去学新技能。虽然自己这么做看起来有些不太道德，不过他可是陆安啊，给他点特殊的经历，对他的成长也是有好处的。那么，正式开始吧。聂成双笑着说道。话音刚落，聂成双手中突然出现一个流光溢彩的魔方。魔方并不大，被聂成双拿在手心，轻声说道：“技能，天地牢笼发动。”从那处魔方中突然传来了一股根本无法抵抗的吸引力。莉莉丝虽然速度十分敏捷，但是这种力量根本不是加快速度能够摆脱的。莉莉丝以及20只怨魂都被这魔方给吸了进去。聂成双手中的魔方中出现了莉莉丝以及怨魂的虚影。陆安眉头皱起，能够感受到莉莉丝他们并没有受到什么危险，只是短时间内被控制住了。训练场外的众人均是大惊，这是什么装备？怎么把莉莉丝他们全部控制起来了？我日，恶魔术士少了恶魔还能打吗？能够把召唤兽控制起来，我怎么没听说过这种装备？这种装备对于所有靠召唤物战斗的职业都很致命啊！孙野的眉头紧紧皱起，有些疑惑地向聂成双问道：“囚牢魔方，传说级别的装备，一次性最多可以限制25只召唤生物。聂老师，您用的这件装备应该不是您的，是校长的吧？”面对孙野的疑问，聂成双坦然点头：“啊，聂老师怎么这样啊？这不是专门针对陆安吗？完了，今天的体训要翻倍啊！我死定了！到现在我身上的肌肉都还在抖呢。”方言更是不服气的叫道：“聂老师，这不公平！谁能像你这样掏出一件专门针对陆安的传说装备啊？”我不服！方言这句话仿佛说进了所有的心里。我也不服，太针对了，这对陆安不公平。反而是训练场上的陆安十分淡定。莉莉丝一开始被收进去的时候，陆安闪过了瞬间的担忧。要是这种装备能够无限制的控制召唤兽的话，那对自己而言还是有不小的威胁的。至少现阶段的自己还是十分依赖深渊恶魔的战力。不过既然这装备有25的数量限制，那就没事了。聂成双被一众学生质疑后面色如常，手上的魔方更是滴溜溜的转着。聂成双眼眸扫过下面的每一位学生，平淡的声音传出：“你们是不是都认为我胜之不武，心里不服？”方言第一个大喊道：“对，我不服！要是只用20级的力量，陆安不可能输。你这样就是不讲武德。”其他人虽然没有说话，但脸上的表情显然也是支持方言的。夏荷脸上也有一丝失望之色闪过。原本他还很喜欢这位聂老师，觉得聂老师的教学方式以及教导的内容都十分有用。结果聂成双竟然搞这种小动作。聂成双将所有人的表情尽收眼底，淡淡道：“你们觉得我提前算计了陆安，所以就是不公平。可是你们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在现实生活中，敌人不会跟你讲仁义道德的，只要能够杀死你，他们什么手段都用得出来。”方言倔强道：“可是我们现在又不是生死战斗，只是打赌而已。”好一个只是打赌而已！聂成双眼眸中金光一闪。可如果有人假借跟你打赌决斗，实际是要取你性命呢？方言一时有些沉默，不知道该怎么接话，但内心而言，方言依旧不认可聂成双的这个看法。聂成双继续说道：“方言，你能告诉我列车第4873是怎么出事的吗？第4876便是陆安他们一开始所乘坐的列车。”想到那天的画面，方言的脸色瞬间苍白，
片刻后才缓缓开口道：“是被二转魔法陨坠。你们那个时候甚至都还没一转吧？那些人渣这么做公平吗？”聂成双打断说道。方言喃喃道：“不公平，不公平就对了。今天这堂课很重要，我希望你们永远能够记住，在任何时候都要保持警惕之心。你们是在现实世界，不是玩游戏。对于你的敌人而言，只要能杀死你，用什么阴招都可以。”聂成双的声音如雷贯耳，震耳发聩。所有人都呆呆地愣在原地，一部分是因为聂成双向他们所灌输的理念，对于从小接受的都是和平教育的他们有点颠覆了三观；另一部分则是因为这也是他们第一次知道那辆列车出事的原因竟然跟陆安他们有关。看着所有人脸上露出的若有所思表情，聂成双这才松了口气，终于圆回来了。为了立个威我容易吗？第100章，多放点辣椒，他喜欢吃辣的。到底还只是学生啊，这么浅显的道理都能唬住他们。聂成双看向陆安，却发现陆安一副似笑非笑的模样。聂成双眉头微皱，抽出长剑，轻声说道：“小心了。”他手中的长剑突然绽放了一抹极强的光芒，刺眼的光芒令陆安眼前突然一黑，被致盲了。聂成双身若游龙，翩若惊鸿，迅速向陆安接近，准备直接一击结束今天的教学。所有人都为陆安捏了一把汗，但是结局似乎已经注定了。毕竟陆安的王牌打手莉莉丝已经被控制，就连那些看起来面目可憎的怨魂都没了，还有什么办法呢？陆安闭上眼睛，凭借风的轨迹，立刻便发现聂成双正在快速向自己接近。陆安的嘴角忍不住上扬道：“对不起啊，聂老师，你讲的很有道理，不过我还是不想辜负他们的期望啊。”聂成双看着前方的陆安，突然眼前一花，从陆安的体内竟然再度出现了一个模样跟莉莉丝极其相似的魅魔。所有人大惊失色，啊，怎么还有一个模样看起来跟莉莉丝差不多？我操，她们不会是亲姐妹吧？老陆这么禽兽的吗？有希望啊，说不定还能赢啊！陆安根本没有停下的意思，另外20只怨魂也从陆安体内释放了出来，紧接着便是2只身形庞大的地狱3头犬，以及2只末日守卫。陆安的身体此刻如同一个异次元大门一般，这些深渊魔物源源不断地从里面走出。当第1只地狱3头犬出现的时候，所有人都已经惊呆了，这种恐怖的魔物竟然成为了陆安的召唤兽，更别提后面的末日守卫了。身处在一群魔物身边的陆安如同高高在上的恶魔之王，每一只恶魔都散发着强大不可比拟的气息，而这些魔物又都对中间的那个人类一副毕恭毕敬的模样。陆安轻抚狗头，芬里斯甚至发出了享受的呜咽声，方言甚至感觉自己脑子宕机了。幸福来得太突然，原本都以为陆安必输，结果现在却2极反转。在众目睽睽下，聂成双停下了脚步，扭头转身看向其他同学说道：“现在我要再告诉你们很重要的一点，当面对你们现阶段绝对没有办法打赢的强者，有一个十分有用的办法。”所有人都屏住呼吸，想要知道聂成双会说些什么。方言露出了疑惑的表情，在同等级的情况下，还能以什么方式面对陆安的召唤兽呢？那囚牢魔方也不过只能限制25只召唤兽罢了，那就是认输。聂成双突然解除了囚牢魔方的限制，将莉莉丝他们放了出来，随后径直走出了训练场，头也不回地离开。只有他的声音传来：“今天的体训取消，就当让你们休息1天了。”所有人愣了1秒，随后猛然爆发出了剧烈的欢呼声。欢呼的人群中，那个叫冉瑶的女生抬手释放了一道淡蓝色的光芒，将陆安的致盲状态解除。还莫等陆安道谢，方言已经激动地跑到了陆安面前，联合几个男同学将陆安高高抛起。“老陆，牛逼！”方言大声喊道，其他人也跟着吼道：“老陆牛逼！”听着身后传来的动静，聂成双脸上忍不住扬起一丝笑意，这个臭小子又变强了呀，年轻真好。训练场上，一群少年肆意欢笑，发散着属于他们这个年纪的魅力。差不多过去了半个多小时后，这些同学才开始渐渐散去。之前那2天的体训显然把他们折磨得够呛，都回去休息补充体力去了。就连夏荷跟方言也只是对陆安说了明天见，便都回去了。陆安转身向食堂走去，在深渊位面什么都好，不过单纯从食物的口感上来讲，比起金三所做的高级食材就差得太远了。现在并不是饭点，食堂里面的人也不多。陆安在角落找了个位置坐下，准备看看今天吃点什么，好好补补。这烧烤新郎腰子感觉还不错呀。哟，这里还有新生蚝，这玩意应该也大补才对吧？还莫等陆安点单，一道微风吹过，金三便已经出现在陆安面前。金三刚一出来便冷哼道：“好小子，这都好几天没来了，怎么是上次做的菜肴不合你口味？”陆安对金三的神出鬼没已经渐渐开始习惯。“奶能啊，您做的菜肴那么好吃，
我这几天是出去做一转任务了。金三有些惊讶，打量着陆安，喃喃道：“一转了呀，恶魔领主，还不错。”很快，金三便想起了正事，有些激动地说道：“对了，那颗蛋呢？孵化了吗？”陆安抬手一挥，冰灵儿便被释放了出来。拟人态的冰灵儿刚一出现，便激动地抱住了陆安的大腿，嘴里喃喃道：“爸爸。”陆安笑着摸了摸冰灵儿的头，金三的脸都快黑了。片刻后，才沉声问道：“他叫什么名字？”冰灵儿。金三喃喃自语：“冰灵儿是个好名字。”金三注视着冰灵儿那双眼睛，目光深邃，仿佛从里面看见了什么别的东西。金三半蹲下腰，对冰灵儿说道：“来灵儿，过来我这儿，我这儿有好吃的棒棒糖。”冰灵儿看了看眼前这个光头的怪叔叔，顿时将陆安抱得更紧了。金三有些尴尬地站起身来，有些手足无措道：“他不喜欢吃棒棒糖吗？那他喜欢吃些什么？”陆安摸着冰灵儿的头，嘴角挂上了一抹笑意：“他呀，贪吃的很，最喜欢吃些什么新生蚝啊，还有什么腰子之类的，不给吃就哭，哭得撕心裂肺，惨绝人寰。哎，可惜啊，我都已经没有积分了，根本喂不起啊。”金三脸色一变，心疼地看向冰灵儿：“喂不起你给我说啊，我去给他做，不要你积分。”啊，这怎么好意思呢？这样不是违反了学府的规矩吗？陆安假惺惺道。金三毫不在乎地说道：“管他什么规矩不规矩，食堂是我的地盘，我的规矩就是规矩，老孙来了都不管用，你给我在这儿等着呀，我去就来。”金三说着就要去做菜了，陆安连忙着急地说道：“多放点辣椒，他喜欢吃辣的。”金三的声音遥遥传来：“知道了，等着吧。”见金三离开后，陆安这才抚摸着一脸懵逼的冰灵儿笑道：“这下好了，看来咱们在食堂有饭票了。”第101章，干脆躺下好好享受。差不多过了半个小时，金三带着一群人端着一道道菜肴送了上来，光是闻到空气中弥漫的香味，便已经让陆安食指大动了。一道道菜肴送上了餐桌，陆安跟冰灵儿眼睛都直了。除了清蒸新城蚝、烧烤新狼腰这两道是陆安专门点的菜肴外，金三还做出了不少拿手好菜。金三兴致勃勃地给陆安介绍，指着面前一盘散发着金黄色光泽菜肴说道：“这个是用独角黄金蟒身上那一条最劲道的金做的，味道鲜美，对于龙族更是大补。还有这个用的是精灵鱼肚子上最嫩的一块肉，并且还加入了龙米草。”一盘盘佳肴持续不断地送了上来，金三还在旁边热情地解说。陆安大概数了一下，起码有着20多道高级菜肴，摆了满满一桌子。好家伙，折合下来可就是2000积分啊！金三居然这么下血本的吗？陆安突然庆幸自己没把冰灵儿做成蛋炒饭了。一道高级菜肴跟以后每天都有高级菜肴的区别，陆安还是分辨得出来的。介绍完后，金三有些不好意思地挠了挠头，我想着他还没怎么吃过好吃的，多尝尝多见识一点，这样以后才知道他喜欢吃什么吗？别愣着了，你们赶紧尝尝吧。一人一龙立刻不客气起来，开始暴风吸入。跟冰灵儿比起来，陆安吃饭的速度可就弱爆了。冰灵儿吸入的速度那叫一个快，连筷子都不用，直接上手抓，吃的连脸上都带上了一丝油花。片刻后，桌子上的菜肴就像是被强盗扫荡过一般，连一点残渣都不剩，就连盘子都被冰灵儿用舌头舔了一遍。看着冰灵儿舔盘子的动作，金三的眼里隐隐有着泪花，连舔盘子的动作都和他那么像。金三突然觉得自己这么多年的等待都是值得的。吃饱喝足后，陆安摸了摸冰灵儿那微微隆起的肚子，真搞不懂他们龙族的胃是怎么长的。冰灵儿看着个头不大，但是桌子上这么多菜肴，实际上有4/5都是被冰灵儿吃掉的。陆安带着冰灵儿离开，身后的金三提醒道：“记得每天带他来吃饭啊，他现在还小，正是长身体的时候，需要好好补充营养。”陆安牵着冰灵儿说道：“知道了。”冰灵儿回味着刚刚唇齿间绽放的味道，有些疑惑地问道：“爸爸，那个光头叔叔是谁啊？”陆安早就已经发现了金三的不对劲了，他的实力很强，陆安之前对他使用鉴定术什么都没发现。要知道，就连魅魔之皇自己都好歹能够获得一个名字呢。至于金三的真实身份，陆安也早已经有所猜测，能够在华夏学府自由行动，又姓金，很难不让人往金龙身上想。不过既然金三没有选择暴露身份，陆安也懒得戳穿他。陆安沉吟片刻，他是咱们以后在食堂的饭票，想要吃好吃的以后就多亲近他。冰灵儿重重点头，他只是想到有好吃的就开心不已，今天吃的这些菜肴比他出生以来吃的所有东西都要好吃。与此同时，聂成双来到了校长办公室，有些不好意思的将囚牢魔方还给了孙校长。孙健摸着自己的白发笑道：“都告诉你了，这东西对陆安那个小家伙肯定是没作用的。”聂成双尬笑道：“总得试试吗？”孙健收回魔方，端起茶水问道：“这次训练营的这些新生怎么样？实力都还不错，除了几个别的同学比较跳脱。”
聂成双的脑海中总是会想起方言那个刺头。孙健咂巴着嘴，你知道的，实力只是一部分，心性更重要。为什么今年要创办训练营，你应该很清楚。聂成双脸色一正，认真的说道，他们都是我从当时樱花国挑衅的视频中一帧一帧观察反应找出来的学生，心性上是肯定没问题的。那就好，你办事我放心。聂成双突然想起来什么，问道，对了，孙老，我算了算时间，金龙大人镇压的通道是不是又要开启了？孙健放下茶杯，叹了口气道，是啊，又要开启了，不知道这次又要死多少人。聂成双沉默片刻后告辞离开。第二天一早，天还灰蒙蒙亮，陆安便已经洗漱完毕，来到学府的操场。通知的时间是6点10分集合，现在时间不过是凌晨6点05分。等陆安到达的时候，他们这批训练营的同学已经全部达到。陆安刚到方言便看见他了，招呼着陆安站他身边。聂成双卡在6点10分准时出现在所有人面前，看见没有一个人迟到，聂成双眼中透露出着满意。看来大家都已经养成了守时的习惯，很好。方言切了一声，小声吐槽道，那还不是你说的，要是迟到1分钟体训量就会增加10%，这谁敢迟到？聂成双眼眸扫过，方言顿时噤若寒蝉，生怕被点出来。好在聂成双没有追究，轻声说道，今天还是继续体训，不过改变一下方式，负重100斤沿着临安城4周跑1圈，不准使用技能，同学之间可以相互帮助，记住了，你们需要最后一个人都完成了才能休息。啊！除了陆安之外，所有人哀嚎声遍地。之前的体训还只是需要在操场上负重50斤跑步就行了，怎么现在重量直接翻倍，而且是沿着临安城跑了？临安城可不小，这一圈下来起码有接近上百公里。虽然大家都是职业者，身体素质都有不小的提升，要是没有负重的话，或许还能完成，但是加上负重100斤的条件，这几乎已经达到了他们体力的极限。面对他们的哀嚎，聂成双淡淡扔出了一堆负重装备，随后说了一句：5分钟内还没出发的人，负重翻倍。所有人相互对视一脸，满脸苦涩。不过出乎聂成双预料的是，在众目睽睽下，第一个走出来领取负重装备的竟然是陆安。陆安上前对聂成双鞠了一躬，随后从他面前拿起了负重装备。这装备模样看起来像是手环，只不过刚一戴上，陆安便感觉有100斤的力量压在自己身上。陆安大步出发，他的想法也很简单，生活就像 QJ， 既然没办法反抗，那还不如干脆躺下好好享受。第102章艰难体训。其他人见陆安都动了，相互对视一眼，也纷纷穿上聂成双准备的装备跑了起来。看着走在所有人最前面的白衣少年，聂成双眼中流露出满意之色。陆安一直保持着一个相对稳定的速度向前慢跑着。这种远距离的体训最忌讳的便是一开始大力加速，导致自身的体力消耗太大，后期乏力，甚至根本动不了。不止陆安，其他人也是如此。他们在第一天的时候还会为了面子去强行加速，结果到最后的时候腿已经不是自己的了，甚至走着走着在平路上都能摔倒。只不过当他们来到临安城外的时候，才意识到今天体训任务的比起之前更加困难的地方，并不是在于距离的增加，而是在这个过程中可能会遇见的怪物袭击。聂成双一开始便已经定下了规矩，不能使用技能，所以即使遇见了怪物攻击，他们能做的也只有爆发速度离开对方的攻击范围。当然毕竟是在临安城附近，威胁性很强的怪物都已经被清扫了，聂成双也一直尾随在众人身后，以防止有意外的发生。2个小时后，除了陆安之外的所有人都已经气喘吁吁。按照正常的节奏来说，他们不应该这么疲惫，不过因为随机出现的怪物攻击经常会打乱他们的节奏。而陆安毕竟已经完成了1转，论起实力的话，其实比他们要强上不少，所以即使陆安走在最前面，遇见了3次怪物攻击，不过陆安就比较轻松。方言在陆安面前气喘吁吁道：我操，今天聂老师是想要整死我们吗？陆安淡定地说道：看你喘成那样了，就少说2句吧。这种锻炼可以增强你的体力恢复速度，虽然不在思维上展示，不过在实际战斗里面很有用的。方言翻了个白眼：你说的这话跟聂老师说的一样，不过这玩意儿是真的要人命啊。我都还好，你看看那些辅助职业的，都已经快上气不接下气了。陆安闻言向身后望去，发现确实如同方言所说的，他们这批训练营里面有3个辅助职业，本来就不擅长战斗，平时的锻炼就跟不上，现在自然更难了。现在他们3个人都掉在整个队伍的最后，进度十分缓慢。陆安眉头皱起，思考了片刻后停下了脚步。方言有些纳闷道：走啊老陆，这才1半不到呢。陆安摇了摇头：不行，他们辅助职业的人吃不消这个重量，别忘了聂老师说过的，必须最后一个人也完成才行。夏荷此刻也靠近了过来：那怎么办？陆安果断地说道：帮他们多分担一些重量，正好我们3个人，一人去帮他们
分担30斤，不然的话无法完成的。夏荷没有一丝犹豫说道：“好。”那3个辅助职业里面叫冉瑶的女生是夏荷的室友，两人平时关系就不错，眼下见对方有难，夏荷自然也看不下去。只有方言哭丧着脸：“瞧我这张嘴啊，怎么多说一句话就要多承担30斤呢？”陆安他们3人来到了队伍的最后面，除了冉瑶之外，另外2个辅助职业虽然是男生，身形却都十分单薄。将他们的打算告知后，3人脸上都流露出了抗拒之色。陆安只是说了一句话：“你们要是坚持自己负重100斤，到时候所有人都会等你们3个，耽误的还是大家的时间。”这才让他们3人伸出了手。陆安跟其中一名男生手腕相碰，2块负重装备上的数字瞬间发生了改变。陆安变成了130，他变成了70。谢谢。男生有些感动地说道。方言跟夏荷也完成了操作，冉瑶跟另外一个男生身上的负担也瞬间减轻了，整个人都长舒了口气。不过陆安他们3人因为负担的突然加重，速度倒是降低了不少，6人都成为了队伍的吊车尾。陆安他们突然折返，这么反常的行为立刻引起了其他同学的注意，大家都不傻，很快便露出了恍然大悟之色，看向陆安的眼神也带着一丝敬佩之色。前2天他们其实隐约有注意到这个问题，不过谁都没有勇气站出来去帮别人负担一部分重量。现在有了陆安他们开头，其他人也都有些不好意思，几个近战职业的主动帮其他远程职业者移走了一部分重量，整个队伍的速度都降低了少许。在这种情况下，陆安再度出现在队伍的最前方，远远跟在众人身后的聂成双不禁点头。在过去了3个小时后，陆安撑着130斤的负担率先回到了学府中。当解开装备的那一刻，陆安顿感轻松，以往从来没觉得做一个自由的人能这么痛快。其他人也陆陆续续回来了，方言是最后一个回来的，他因为多备了30斤的重量，等级又没有陆安夏荷高，速度反而受到了极大的影响。当解除装备后，方言第一时间便躺在了地上，整个人都像是被从水里捞出来的一样，还是陆安赶紧把他从地上拖起来。刚运动完最忌讳这么做，方言要死不活的被陆安强行搀扶着。可当冉瑶跟另外2个辅助职业的男生过来道谢时，方言瞬间又支棱了起来。嗨啊，没事，这才多重啊，都是同学，这些我应该做的。方言把胸脯敲得梆梆硬，一副为了同学可以赴汤蹈火的模样。冉瑶跟陆安他们也渐渐熟悉起来，看见方言这么活宝，忍不住捂嘴笑了起来。啪啪啪，突然传来一阵鼓掌的声音，吸引了所有人的注意力。回头看去，发现是聂成双正在为他们鼓掌。聂成双走至众人面前，赞赏的目光从他们身上扫过。之前你们负重50斤，跑70公里所花费的时间是6个半小时，而今天你们负重100斤，总计103公里，所花费的时间共计是6个小时20分钟。此言一出，所有同学的目光都看向了陆安。这个改变无疑是因为陆安的举动，不仅仅是陆安主动帮辅助搬运负重，也是因为陆安大部分时间都在队伍最前端，所面临的怪物攻击也是最多的，也吸引了绝大部分怪物的攻击，他们才能够保持一个相对平衡的状态前进。被众人目光看得有些不好意思的陆安摸了摸鼻子，自己其实只是不想浪费太多时间罢了。第103章，打造一件最厉害的传说武器。从今天开始，体训项目将会暂告一段落，接下来的则是一些理论课的内容，具体的课程表我已经发到了你们训练营的群里。聂成双扔出了这个重磅炸弹，瞬间将所有人的注意力吸引了过去。太感动了，我终于不用去见我太奶了，只要不让我体训，做什么我都愿意。聂老师万岁！终于可以跟这个装备说拜拜了，我这辈子都不想再看见它了。我现在就是一只自由呼吸的鸟，太爽了。聂成双看着所有人兴奋的模样，嘴角却勾起了一丝笑意。笑吧笑吧，待会有什么哭的？聂成双轻咳一声说道。你们不要忘了看课程表啊，小心第1堂课就迟到哦。所有人满不在乎地取出手机查看，随后猛然瞪大了眼睛。啊，1天16节课全部安排上了，从早上6点开始到晚上10点没有间歇的，这都是什么课啊？泡菜语、樱花语，我们怎么还要学这些小国的语言啊？每门课程在训练营结束的时候还会考试，有任何一项不通过的话便会取消最后进入特殊班的资格，进入普通班。我靠，果然他们说的都是骗人的，谁说大学就好玩了？这课表我裂开了。陆安看着课表上的课程，敏锐地察觉到了些许不对劲，除了各个国家的语言之外，这些理论课程更是上至天文，下至地理，甚至可以说，如果将这些课程学完后，就算把自己扔到樱花国去，也能很好的伪装成樱花国人。陆安心里突然咯噔一下，自己想的不会是真的吧？上次樱花国前来华夏挑衅的事情表面上已经过去了，华夏帝国进行一些反击性的准备似乎也不奇怪啊。还莫等陆安细想，
夏荷的声音突然响起：“别看了，今天就安排了一堂课，还有3分钟，要是再不去的话，就要迟到了。”所有人均是脸色一变，来不及思考，各自施展能力，加速前往教学楼。其中洛安被莉莉撕抱着从他们面前飞过的画面，更是羡煞了所有人。身后还隐约能听见方言的哀嚎：“老陆，你让莉莉安抱着我走啊，我速度太慢了啊。”1周后，还好理论课程只是第1周的时候安排的特别满，之后的课程相对宽松少许。陆安他们也终于算是有了自己的时间。今天便是陆安这段时间来的第1天休息，其实也算不上休息。陆雪已经约好了那名高级锻造职业强者今天过来。叮咚，听着门铃声响起，陆安打开门便看见了一脸笑意的陆雪，而站在身边的则是一位身高只有1.5米的男人。虽然个头小了点，不过他的头发跟胡须却是极其茂盛，不过一看便知道他不是经常打理，有些杂乱不堪，腰间还背着一个小型的葫芦，一丝丝酒气散发了出来。陆雪眨着眼说道：“那他就是我上次跟你提到过的大4的学长童荣。”陆安下意识地扔出了鉴定术。童荣59级，矮人天断师。陆安眼中闪过了一丝惊讶之色，连忙说道：“快请进，快请进！”竟然是已经高达了59级的隐藏锻造职业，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他奇特的身高，所以获得了矮人天断师的这种职业。矮人对于装备的锻造可是出了名的厉害，甚至可能打造出装备的隐藏属性。这种人就算是在外面，都要花费不小的代价才能请动对方出手。至于对方等级比起同一届的战斗职业高出了差不多10级的标准，这一点倒是很正常。生活职业的提升方式主要跟制造的物品有关，像童荣的话，哪怕只是锻造装备便可以获得经验，而他所在的可是拥有各种天才的华夏学府，想要他打造装备的人早就已经在排队了。也不知道陆雪是靠什么居然请动了这么一位大佬。童荣不客气的迈步进入了房间，先说好啊，虽然你姐这次给我的酒很合胃口，不过想要我出手，对装备的材质可是有不小的要求的，至少也得是稀有装备我才有兴趣啊。陆安有些疑惑地看向陆雪，陆雪狡黠地眨眼道：“我没告诉他你要打造什么装备，这么精彩的画面我当然要留到现在了。”陆安哭笑不得。童荣坐在沙发上，将酒葫芦拿出来，咕噜咕噜地猛灌了2口。“小子，你是想打造什么装备？”陆安毫不犹豫地说道：“武器，适合恶魔领主的武器。”童荣的脸上闪过了一丝惊讶：“恶魔领主？这是什么职业？我怎么还没听说过呢？”“管他呢，材料呢？现在有些什么材料？”陆安有些不好意思地挠了挠头，之前没有锻造过装备，所有很多东西可能准备的不齐。童荣咂巴着嘴，又灌了一口酒，看在你姐的份上，材料不齐。话还没说完，陆安大手一挥，4团传说灵魂碎片加上那枚传说戒指出现在童荣面前。噗！童荣一口酒还没咽下去，直接喷了出来，猛地站起身来，失声道：“传说灵魂碎片。”陆安将传说灵魂碎片推向童荣，肯定地说道：“对，我想打造一件独属于恶魔领主的传说装备。”童荣早已经放下了手中的酒葫芦，一脸痴迷地看着传说灵魂碎片，眼里那叫一个深情，甚至忍不住伸手想要抚摸，那感觉就像是他跟他初恋情人第一次开房一样。陆安下意识打了个寒战，怎么感觉有点变态呢？片刻后，童荣才抬起头，看到了一旁忍不住捂嘴偷笑的陆雪，自然明白陆雪是故意想看他出丑。不过童荣也并不在乎了，双眼死死地盯着陆安，眼里满是赤裸裸的热情。童荣激动地问道：“你确定要让我来打造这件传说装备？”陆安点点头，既然我老姐说你是最好的，那我自然是相信她的。童荣看着面前的传说灵魂碎片跟装备，豪情万丈地说道：“好，既然你小子这么信任我，那我也不可能让你失望，一定给你打造一件最厉害的传说武器。第104章，就像是抢了别人的老婆一样痛快，一定给你打造一件最厉害的传说武器。”陆安并没有将这句话放在心上。童荣虽然是隐藏职业，不过说到底他的等级也不过只有59级，还没达到3转的地步。虽然名声在外，但是要说能够跟历史上的那些锻造大师相比较，陆安还是觉得差点东西的。陆安并没有点破，而是询问道：“还需要其他什么材料吗？”童荣一脸兴奋地说道：“不用了，需要的材料我有，既然你都已经拿出了最关键的东西，这些无关紧要的小玩意就我来出吧。”一旁的陆雪脸上闪过了一丝惊讶之色。童荣虽然名气很高，但也是出了名的难伺候，打造装备的时候要求是最多的，不仅仅需要对方准备好全套的装备素材，更是会根据打造的装备材质收取一定的积分。这次他却浑然没提收费的事情，甚至还愿意自己补上一部分材料。不过想想传说灵魂碎片的稀少性，陆雪便又觉得似乎是理所应当的。
寻常人等哪怕能够拿到一件传说装备，都是视若珍宝，留着用来保命都来不及。谁会像陆安这样把它拆了换成传说灵魂碎片？5块传说灵魂碎片啊，这在别人眼里可就是5件传说装备。陆安有些不好意思地对童荣说道：“那就麻烦您了。”童荣站起身来，说干就干，走吧，跟我去我的工作室。童荣作为华夏学府内锻造天花板，早就已经在学府内租借了一个锻造工作室，虽然每个月都需要缴纳一笔不小的积分，不过一个独属于自己的工作室对他来说自然是更加方便的。童荣先让陆安收起材料，带队向着工作室走去。来到工作室附近，这里的人都是生活职业跟锻造有关的，当他们看见童荣后，都十分恭敬地对着童荣鞠躬问好。童荣有些不耐烦地摆了摆手，示意他们离开，他们也都不在意，早已经习惯了童荣的态度。不过目光却是难免看向了童荣的身后，那不是陆安、陆雪两姐弟吗？陆安肯定是从阴魂试炼秘境里面捞到好材料了，所以才找童师兄打造装备吧？想打造罕见品质的装备吗？要是陆安拿到专属于自己的罕见品质装备，那不是更强了？哼，何止啊！你们别忘了，童师兄打造的装备可是有几率出隐藏属性的。要是加上这个陆安，直接无敌好吧？虽然好像他本来就已经无敌了。童荣听着他们的话语，突然有些好奇地问道：“小子，你很厉害啊！”童荣的世界里是没有网络的，酒和锻造才是他的真爱，所以也懒得去凑热闹。这还是他刚刚才发现这个陆安也挺有名的。还莫等陆安说话，童荣又自言自语道：“也是，要是不厉害的话，也拿不到这些碎片了。”说着，童荣来到一处灰色的小房子前，开门带着陆安他们进入。房间在外看起来很小，占地甚至不超过20平米，可当陆安进入后，才发现里面别有一片天地。房间里面似乎被施加了某种特殊的规则，内部的空间起码是外面的5倍以上。一旁正在工作的巨大火炉令整个房间中的温度都提升了许多。看着陆安额头冒出的汗水，陆雪的手中立刻出现一块寒冰，丝丝冷气蔓延将陆安包裹起来。陆安顿时感觉一阵舒爽。这就是人造空调吗？童荣在一旁提醒道：“别愣着了，把东西拿出来吧。”陆安扬手一挥，传说灵魂碎片与神圣天使的祝福戒指便出现在前方的工作台上。童荣拿起戒指，一脸兴奋地说道：“每一件传说装备都是锻造师的精心制作，只有倾注了心血才能打造出传说装备，只有拿出对待爱人的状态才能制作出最完美的装备。而融掉别人精心打造的装备这一过程，毫无疑问摧毁了别人的心血，这种感觉就像是抢了别人的老婆一样痛快。”说着，童荣将那枚戒指抛入了一旁的锻造炉里。陆安跟陆雪的嘴角都忍不住抽搐了一下。但是锻造炉中的火光突然大作，原本橘色的焰火向着蓝色光芒转变。灵魂之火！陆安认出了这种经常出现在莉莉丝鞭子上的火焰。在灵魂之火的灼烧下，戒指本身并没有立刻开始融化，反而是出现了一声沉闷的冷哼。半个小时过去后，一个手持锻造锤的男人虚影从戒指上幻化而出，吾乃托昂里托斯。这件装备乃是吾的心血所造。托昂里托斯，陆安记得这个名字，好像是上个世纪英国十分出名的锻造师，要是还活到现在的话，估计已经有上百岁了吧。今日，虚影的话还没说完，童荣就已经加大了火力，后面的话语便完全听不见了，只能听见风箱呼呼运转的声音。童荣眼中闪过了一丝兴奋之色，就是这样，你老婆是我的了，带劲儿啊！陆安嘴角再次抽搐。在对方的虚影消失后，锻造炉中的火焰从蓝色转变为了黑色，整个房间中的温度更是高涨，仿佛整个房间都被笼罩在一片火炉之中。陆安丝毫不怀疑，现在放一个鸡蛋在桌子上都能被烤熟。陆雪也在四周凝聚出了不少寒冰来降低温度，不过还是很够呛。陆安将冰铃召唤了出来，冰铃变成了龙形，缠在了陆安的脖子上，就像一条龙形围脖一般。冰铃也注意到了一旁的陆雪，感受到他身上相似的寒冰气息，冰铃发出了一声欢快的龙吟声，尾巴一甩，也搭在了陆雪的脖子上。冰冰凉凉的触感传来，两人都觉得舒爽了许多，同时发出了呻吟声。反观童荣，他距离锻造炉更近，身上却连一点汗水都没有。看着戒指的融化，倒是越来越兴奋了，手舞足蹈起来。在黑色火焰的侵蚀下，很快那枚戒指便被彻底融化。一团传说灵魂碎片被童荣取了出来，随后童荣将桌子上的4团传说灵魂碎片拿起扔入了锻造炉中，对陆安解释道：“要想制作出传说装备，这融合只是第一步，当然也是很重要的一步。只有融合出来的传说灵魂足够完美，最终出来的装备才能更强。”说罢，童荣突然在自己的手腕上用小刀一割，一股鲜血喷涌而出，全部落入了锻造炉中。第105章传说装备恶魔全能。童荣的血液似乎有着特殊的作用，
刚一滴入锻造炉，传说灵魂碎片融合的速度便得到了极大的提升。他手上光芒一闪，一颗治愈药丸被他丢进了嘴里，拿起酒葫芦，咕嘟咕嘟2口给灌了下去。他的伤口上立刻开始了愈合。陆雪的眼中闪过一丝惊讶之色，喃喃道：“天锻血炼。”童荣洋洋得意道：“不错，这可是我这个职业最强的锻造技能，不仅可以加快传说灵魂碎片融合的速度，更是可以提升部分装备属性。”陆雪立刻对陆安说道：“还不快谢谢童学长！”陆安还有些迷糊，陆雪又赶紧解释道：“童学长用一次天锻血炼后，接下来的1个月都没办法再锻造装备，之前每次使用别人都得付出1000点以上积分的代价呢。”陆安心中一惊，一个锻造师在接下来的1个月的时间内无法再次锻造，这个代价未免有些太沉重。陆安正要开口道谢的时候，童荣立刻打断道：“不用那么客气，坦白讲，这次也是互惠的事情，最终谁谢谁还不一定呢。”童荣的注意力重新回到了锻造炉中，此刻在血液的催化下，5块传说灵魂碎片终于融合到了一起，一个完整的传说灵魂出现在陆安面前。此物足有拳头大小，说是灵魂碎片，但是看起来更像是一颗硕大的眼睛，浑身更是散发着金黄色的光泽。童荣看向陆安：“小子，你心中的武器长什么样？”陆安心念一动：“手杖吧，打架的时候能躲在后面放技能，正面硬刚的时候也能掏出来敲别人脑门。”这次轮到童荣嘴角抽搐了，上下打量着陆安，这怎么挺帅气，一个小伙子想着敲别人脑门呢？童荣大手一挥，无数由他珍藏的材料便出现在桌子上，大部分都是矿材，只有少量的一部分是源自动物或者植物身上的。童荣拿起一块隐约闪烁着青光的石头，扔进了锻造炉中，青色的石头瞬间融化，在锻造炉中成为一滩清水。陆安他们虽然没有经历过锻造装备，不过看童荣严肃的脸色，便知道已经到了关键时刻，所以都不敢出声打扰。童荣接着又源源不断地往里面扔进去了各种材料，虽然陆安都没见过，不过从材料的说明来看，每一块在外界应该起码能够卖到20万以上的价格。很快锻造炉里面便充斥着各种不同颜色被融化的矿石。童荣的一双手臂突然变成了金黄色，金黄色的大手直接深入了火焰中，这些火焰仿佛具备神智一般，避开了童荣的双手。童荣十分轻松的便将手伸入了传说灵魂之中，随后童荣缓缓闭上了眼睛。火焰四周那些漂浮着的材料在这一刻竟然开始高速旋转起来，将所有的杂质统统剔除了出去，并且开始不断向着传说灵魂靠拢。陆安屏住了呼吸，成败在此一举。对高温有着极强免疫力的童荣在这一刻的额头上也开始冒出了豆大的汗珠，双眼紧闭，眉头更是紧锁。这打造装备的最后一步需要消耗极强的心神，虽然童荣已经做好了心理准备，却没想到这传说装备竟然如此难以成型。随着已经被融化提纯的液体与传说灵魂合二为一，这件装备也隐约能够看出装备的雏形。童荣的脸上突然露出痛苦之色，忍不住开口说道：“酒。”陆安没有耽误，立刻摘下了他的酒葫芦，将香浓的美酒倒入了他的口中。童荣紧绷的肌肉这才放松下来。装备缓缓成型，童荣突然睁开眼，眼里爆发出强烈的喜悦之色。童荣看向陆安：“快，滴上你的血。”陆安取出一把短刀，在自己手掌心一划，幸好现在没有召唤深渊魔物，伤害并没有发生转移。鲜血从陆安的手掌滴落，缓缓地渗入了这件装备中。获得新传说装备，请为其命名。装备属性也同步出现在陆安面前。未命名，品级传说，力量加0，精神加300，敏捷加100，体质加100。附加技能恶魔附体。恶魔附身，可选择将自己召唤的某一只深渊恶魔进行附身，合体后拥有该深渊恶魔的全部属性，持续时间10分钟，冷却时间1个小时。隐藏属性物魔转换。物魔转换被动，装备此武器发起物理攻击时，力量属性值会等同于精神属性值。装备绑定陆安。陆安的呼吸猛然停止，这柄武器简直就是自己的梦中情物。恶魔附身就完美解决了自己的近战能力的薄弱，光是这一个技能便已经足以让这件装备跻身于传说装备的行列，更不用说后面附加的那条隐藏属性了。这应该就是童荣作为隐藏职业的额外加成，倒是满足了陆安作为物理法师的恶趣味。陆安甚至已经能够想象到自己一手杖敲下去，把别人脑浆都打出来的画面。请为其命名。再度响起的提示让陆安沉吟片刻，这才说道：“恶魔全能。”命名成功。直到陆安完成命名，整个装备的打造过程这才算结束。三人的眼前突然金光大作，耀眼的光芒将整个工作室全部照亮。不仅如此，在工作室外的人都能看见整座工作室都闪烁着金色的光泽。随着光泽的照耀，在工作室的上空，一道黑色虚影缓缓浮现，那是恶魔全能手杖的投影。纯黑色的杖身
杖头上有一双栩栩如生的恶魔红瞳。围观的众人只要与红瞳对视，心中立刻升起了强烈的恐惧感，仿佛自己是在与魔神对视一般。强大的气息更是扑面而来，在手杖旁出现了无数只恶魔的身影，每一个身影都散发出了惊人的气息。他们向着这柄手杖全部弯下了腰，全部都是顶礼膜拜的模样，也不知道是在膜拜这柄手杖，还是在膜拜手杖的主人。这是传说装备。沃日，童容学长居然打造了传说装备，打造这东西不是要5个传说灵魂碎片吗？陆安竟然这么有钱！卧槽，一直只觉得魅魔好，原来陆安才是金主爸爸。不对，这还不只是普通的传说装备，这是足以排入人类打造的装备前10的传说装备。你们看那些异象，装备异象，这都多少年没看见过了，上一次出现都还是上百年前吧。童学长这次可是要被记载进入史册了呀！强大传说装备的诞生又不仅仅是打造者的功劳，装备的初代主人也很重要好吗？第106章，好久不见，八岐大蛇。这一景象很快便引来了学府其他人的注意。聂成双来到锻造区域，看向工作室闪烁的金光，以及那天空中硕大的手杖虚影，嘴角忍不住上扬。光是从那满天的恶魔身影，他就已经能够猜出来是谁了。好家伙，这才放假1天，这就又搞了个大新闻啊！真是麻烦，这下不知道又有多少人会盯上他。聂成双嘴上抱怨着，不过嘴角的笑意却是骗不了人的。而孙健在校长办公室中轻轻捋着自己发白的胡须，喃喃道：“这小子居然这么有钱，我都没舍得把传说装备给融了。”所有人里面，金三是最为淡定的，只是看了一眼金光传来的方向，便收回了视线，专心整理着面前新鲜的食材，要赶紧弄出来啊，不然灵儿得饿坏了。至于那些普通的学生，跟这些大佬们的反应截然不同。学府的论坛又一次爆炸了，整个学府中跟恶魔能沾上边的职业屈指可数，再加上陆安最近风头正盛，他们自然也能猜到这一切跟陆安脱不了关系。那可是专属于自己的传说装备，有多少人砸锅卖铁想要买到一个普通的传说装备都很困难。而陆安打造出的这件装备，无疑是告诉了所有人他有5个传说灵魂碎片，这如何让人不眼红？揭秘：陆安丰厚的家底实际是晚上偷偷做了这个兼职，你做你也行。童容与陆安不得不说的故事，拥有传说装备的他，还有人可以匹敌吗？另一边的百花社团中，周以见看着最后这条帖子，眼中的怨毒之色越发浓郁，愤愤地回复道：“他再强也不过只是一个新生罢了，外面的危机这么多，木秀于林，风必摧之，迟早会有人收拾他的。”单手码字当了一盘键盘侠后，周以见这才稍微冷静下来。虽然心有不甘，他却也只能通过这种方式发泄了。他哥哥早已经给他打了招呼，不准他再去找陆安的麻烦，说这件事情他会去处理。可是到现在了，陆安依旧在外面逍遥自在，反而是自己变成了独臂侠，就连自己原本马上就可以全雷打的女神也把自己拒绝了，理由是少了一只手不爽。周以见看着电脑里关于陆安的帖子越来越多，一口牙都快咬碎了。突然灵机一动，虽然不让我找陆安的麻烦，那自己先小小的收点利息不过分吧。工作室中，陆安将手杖握紧，一种欢呼雀跃的情绪传递了过来。陆安甚至感觉这东西仿佛有着自己的生命一般，这是以往获得其他传说装备没有的体验。抬头看向童容，陆安本来是想要询问个答案，却没想到看见童容身后那巨大的矮人虚影。3转了，陆安灵机一动，再度抛出鉴定术。童容60级，矮人天断尸。陆安顿时恍然大悟，怪不得童容能这么大方，积分以及材料都不需要自己额外支出。他之前的等级是59级，应该是正在做3转任务，并且任务的难度不低，很有可能便是打造一件传说装备。这才是为什么他当时的反应如此激动的原因。陆安祝贺道：“恭喜同学长成功3转。”童容拿起酒葫芦，咕嘟咕嘟灌下，一张脸涨得通红，有些不好意思地说道：“嘿嘿，我卡在这个转职任务都卡了几个月了，还以为这辈子都没法完成了，没想到啊，你们就找上门来了，这算是我欠你的人情，以后还要打造装备，可以随时叫我。不过材料积分自理啊。”陆安倒并没有觉得自己吃亏了，虽然他一开始隐藏了自己转职任务的这件事情，不过对方也主动免去了积分以及材料的消耗，更何况能跟一个隐藏职业的锻造强者认识，会有很多便利的地方。童容猛灌了一口酒，咂巴着嘴，依依不舍地看向陆安手上的装备，小声说道：“我能摸一下吗？”这件装备在打造结束后便自动飞到了陆安的手上。童容作为打造者对装备倾注的情感，自然是陆安难以理解的深厚。陆安想了一下，倒也没有拒绝，伸出手将手杖展现在童容面前。童容吞咽着唾沫，有些粗糙的大手轻轻地想要抚摸，表情专注，眼里更是满含深情，却在即将触碰的时候又收回了手，尬笑道：“算了，不摸了，徒增伤感。以后你要好好使用它啊。”
陆安嘴角抽搐，这对话怎么感觉那么奇怪呢？就好像我抢了你老婆一样。陆雪更是在旁边偷偷捂着嘴笑了起来。之后，陆安跟陆雪再寒暄了几句，便告辞了。两人一起来到了训练场。陆安在支付了10点积分后，开启了持续1天的单人训练空间，面前也出现了仅有自己能够进入的蓝色漩涡。陆雪轻声解释道：“这个训练空间里面的怪物都是虚拟的，可以根据你自己的想象进行调整。在这里面可以最大程度的磨练你的战斗能力，并且在训练空间中是不会死亡的。你可以想象成这是一处纯粹由你的精神意志创造的空间。如果你死亡了，一切只会推倒重来。”陆安眼前一亮，这是个好东西啊！虽然10点积分1天，不过对于战斗意识的磨练却有着极大的提升，包括像现在用来测试技能都不错。只不过只能单人进入，能够多人进入的训练空间价格贵上10倍，100点积分1天。眼下陆安只是想要测试技能，自然不用如此破费。让陆雪先回去之后，陆安单手按在漩涡上，瞬间便进入了单人训练空间。清新草地的气味混合着泥土的钻入了陆安的鼻腔中。陆安出现在一片青青草原上，放眼望去，满目皆是绿色，天空中更是没有一丝云朵，天空干净的如同清洗过的镜子一般。陆安蹲下身，抓起了一把泥土，放在鼻子前闻了闻，忍不住啧啧称奇。这个手感气味真的绝了，要不是知道我在训练场，还真以为自己来到草原了。不过只有场景可不够啊！陆安闭上眼睛，专注想象着自己的敌人。很快，陆安的鼻腔中就闻到了腥臭的气味，一声声令人恐惧的嘶吼声传出。陆安睁开眼，看着面前的怪物，轻声说道：“好久不见，八岐大蛇。”第107章，新装备测试，最强一击。陆安缓缓睁开眼睛，八岐大蛇的身形出现在他的眼前，跟当时在擂台上的他看起来一模一样。模拟出现的他，甚至连那颗冰霜头颅都还没有死去。陆安眼里闪过了一丝失望之色，最开始还以为真的可以模拟出真正八岐大蛇的实力呢，看来必须是自己亲自接触过的生物才能模拟。看了眼对方那红得发黑的血条，陆安倒也满足了。这种高额的血条正适合用来当肉盾，没看游戏里面的木桩都是无限生命值的。被模拟出来的八岐大蛇显然是没有神智的，只是机械式的向陆安释放着技能。陆安轻轻挥手，体内的深渊大军立刻出现，莉莉丝、莉莉安都带着一队恶魔出现。随着自己召唤生物的逐渐增多，陆安将自己手下的魔物进行了组合，每一支队伍都配备了一个魅魔带20只怨魂，以及一只地狱3头犬跟一个深渊守卫。之所以让魅魔处于主导地位，当然是因为对方本身就是深渊世界中少有的群居性生物，并且无论是莉莉丝还是莉莉安在指挥作战方面的能力都比其他恶魔强上不少。这样的作战单位组合能够最大程度的发挥每一个恶魔的实力。只不过其中莉莉安队伍的画风看起来有些奇怪，莉莉安对于人类的衣物似乎远超于其他魅魔的固执，这种固执不仅影响了莉莉安本身，更是影响了由莉莉安带队的所有恶魔。你见过穿着西装打领带的末日守卫吗？陆安就见过。泰兰德此刻便是穿着一身纯黑西装，以及梳得整整齐齐一丝不苟的大背头，配合上他硕大的个头，越看越像保镖。偏偏泰兰德还一副对自己的装扮十分满意的模样，而莉莉安上半身则是穿着饱满圆润的白衬衫，下身火辣性感短裙加黑丝，举手抬足之间性感御姐风拉满。就连他带领的地狱3头犬都打着3个可爱的粉红领结，更别提那些怨魂了，一个个也都穿戴整齐。莉莉安有些洋洋得意地看着莉莉丝，故意在陆安面前晃动着屁股，直到那八岐大蛇开始发动攻击，莉莉安这才率领着这群衣冠恶魔冲天起。看着一口银牙都快咬碎的莉莉丝，陆安轻轻将她搂住，悄悄地在她耳边说道 XXXXXXX。 莉莉丝的脸上立刻攀上了2朵红霞，有些不好意思地说道：“主人可一定要大力哦。”陆安坏笑着拍了拍莉莉丝圆润的屁股，莉莉丝顶着2朵红霞，带领着剩下的一群恶魔向八岐大蛇杀去。陆安则是先抱手在一旁观看着，怨魂们第一时间便四散开来，对八岐大蛇进行着骚扰，不停地削弱着八岐大蛇的状态。面对八岐大蛇的技能攻击，末日守卫当仁不让地顶了上去。看似强大的各种魔法技能攻击在末日守卫身上却只能看见金光一闪，魔镜生效，根本无法对末日守卫造成任何伤害。而地狱3头犬更是夸张，利用着自己的尖牙与利爪源源不断地对八岐大蛇造成伤害，尤其是其身上被撕裂的伤口，鲜血更是源源不断地涌出。八岐大蛇的头顶关于撕裂伤害的数值更是一直没停过。至于莉莉丝与莉莉安，则是利用他们身形隐蔽的优势，率先向八岐大蛇的眼睛发起攻势，想要先废除掉对方视力，很快便戳瞎了其中2个蛇头的眼睛。虽然八岐大蛇的血条依旧稳如泰山，不过陆安对这种情况已经十分满意了。不得不承认，这样的战斗方式更加高效，
既然已经测试了这种分队的方式可行，那接下来也是时候试试新装备了。陆安手上金光一闪，恶魔全能已经出现在陆安手上。陆安轻喝道：“恶魔附身！”陆安在心里默默地选择了首位附身的恶魔莉莉丝。恶魔全能的杖头上那一双恶魔之眼突然红光大作，光芒直接照耀在了莉莉丝的身上。感受到这股特殊的力量，莉莉丝露出了喜悦之色，身形融入了红光之中，附体在陆安身上。陆安的属性值瞬间开始暴涨，很快便达到了14000的恐怖数值。一股强大的气势从陆安身上缓缓散发，莉莉安停下了攻击，呆呆地看向陆安。太帅了！虽然陆安的样貌并没有发生任何改变，但是那种气势却是有着天地之别。此刻的陆安更加增添了几分恶魔的气质，完全就是一头披着人皮的恶魔，令他欲罢不能。陆安下意识地握了握手掌，这种强大的力量，陆安甚至感觉自己能一拳打死10个周以剑。主人，陆安的脑海中突然响起了莉莉丝的声音，包括莉莉丝此刻喜悦的情绪，陆安都能感受到。莉莉丝，你能听见我说话吗？陆安在脑海中问道。可以的，主人，而且主人的情绪感知莉莉丝都能感觉到。陆安嘴角扬起一丝笑意，这个技能这么方便的吗？同时陆安还发现，在莉莉丝附身后，自己的技能中也多出了莉莉丝会的技能。看向前方的八岐大蛇，陆安已经跃跃欲试了。衰弱诅咒，一道黑光闪过，八岐大蛇的身躯竟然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衰败了下去，仿佛在短短的几秒内从青壮年变得垂垂老矣。瞬闪，一股奇特的空间波动出现，下一刻陆安的身形直接出现在其中一个蛇头上。陆安将冰灵换了出来，龙魂护体。不过这次陆安并没有让冰灵附着在自己身上变成铠甲，犹如液态一般的冰灵儿汇聚在恶魔全能上，片刻后恶魔全能大变样，变成了一柄冰蓝色的长剑。剑身上呈现出极其赏心悦目的龙鳞花纹线条，剑柄上隐约还能看见一头活灵活现的冰龙图案，一丝丝冰冷的寒气从剑身上散发了出来。陆安心念一动，蓝色的火焰立刻覆盖在冰剑身上，令这柄冰剑看起来更加不凡。陆安挥动冰剑向着身下的蛇头斩去，这一击融合了陆安、莉莉丝、冰灵儿的所有力量，燃烧着灵魂之火的冰剑裹挟着一往无前的气势，重重斩下。第108章，不召唤任何一只深渊生物。剑光闪过整片空间，咔嚓，八岐大蛇的身躯都停滞片刻。陆安脚下的蛇头缓缓错位，一点点的向下掉落。这颗蛇头与身躯的所有连接都在这一刀下切断。陆安轻轻一跃，便跳至了另一颗蛇头上。轰隆，蛇头落地，掀起了一地灰尘。八岐大蛇的血条也减少了1%。陆安倒是并没有沮丧，毕竟这好歹也算是樱花国的护国神兽。现阶段陆安能够一刀劈下1%的血条，已经算是很不错了。蛇头掉落后，八岐大蛇疯狂扭动着，很快那颗掉落的蛇头便又重新长了回来。不过陆安已经失去了继续测试的欲望，这种测试只是对技能有一定的了解，要想真的提升，还是得靠生死搏杀才有用。只不过在学府中，生死搏杀的机会可不多。1周后，又是难得的一天休息，陆安睡了个懒觉，都快到中午12点才醒，下意识地看向窗外，如同鹅毛一般的雪花片片飘落。下雪了呀，这还是夏天吗？陆安喃喃道。这临安城什么都好，就是气候太过反人类了，明明是大夏天的，却感觉像是在过冬。还好自己又有暖床的，又有可爱的宠物，不然这个天气冷死了。起来找出一件过冬的衣服穿上，突然门外传来了急促的敲门声。陆安打开门，便看见了一脸焦急的冉瑶。冉瑶穿着一身单薄的衣服，小脸冻得通红，看见陆安后立刻说道：“陆哥，方言跟百花社团的人打起来了，鼻青脸肿的，他又不认输，你快去劝劝他吧。”陆安眉头一皱，走，路上说。在冉瑶的解释下，陆安也大致听明白了发生什么事情。其实就是冉瑶大早上清理校园的时候，被百花社团的人侮辱，说她这种女人看起来唯唯诺诺的，私底下什么都玩，还让冉瑶晚上陪他们。方言正好路过，一时看不下去，便冲上去讨个说法。方言本来有时候就一根筋，起了争执后，对方向他发起积分挑战，他怒气上头，居然还同意了。14级挑战别人22级，结果自然可想而知。被人按在地上摩擦，虽然不至于打出人命，但是方言又不认输，反而给了别人羞辱方言的机会。冉瑶难过的自责道：“都怪我，要不是我在做清理校园的积分任务，他们也不会来找茬，方言就不会。”陆安立刻说道：“这跟你没关系，他们本来就是故意来找茬的，就算不是你，也有可能是任何一个人。”陆安才不相信百花社团是正好遇见冉瑶，无非就是之前几次跟陆安碰上了，一直没讨得任何好处，便调转枪头开始针对陆安身边的人。在冉瑶的带领下，陆安很快便来到了他们进行积分挑战的地方。远远的陆安便看见了倒在地上生死不知的方言，以及一旁其他人的说话声。
一旁还有一台专业的摄像机在进行拍摄。妈的，真是傻逼，都还没正式开学呢，居然还真敢接受挑战，真当高他8级是假的呀？那还不都是剑哥聪明，知道这个傻子容易被激将，不然哪有这么容易得的积分？有人说着吐了一口唾沫到昏迷状态的方言脸上。呸，还想英雄救美，也不掂量掂量自己几斤几两重。这小子脑子也真是一根筋，愣是不服输，要不是我把他打晕过去，不知道要拖多久。没事啊，他撑得越久，视频也才越精彩嘛。就这个视频发到论坛上去，肯定爆火，说不定管理员还会给加金呢。在众人的哄笑声中，周以健看向晕倒的方言，脸上浮现出一丝快意。这就当我先收取一部分利息，迟早有一天，就连陆安都要被我踩在脚下。冉瑶这个时候才看清了方言的惨状，忍不住惊呼，立刻掏出法杖，接连扔出了几个技能为方言回复状态。看见陆安也在后，周以健眼里冰灵儿首次露面，秒杀。那如果我说我不召唤任何一只深渊生物呢？听着陆安这句话，周以健的内心掀起了滔天巨浪。陆安引起了这么多的关注，关于陆安拥有的技能也已经被一众网友扒了出来。早就已经有人分析陆安实力全部来源于他召唤的恶魔，如果陆安不召唤深渊生物，顶多算是一个普通的隐藏职业。周以健猛然转过身，当真？陆安冷笑道，当然，不是可以添加规则吗？禁止我召唤恶魔不就好了？周以健双眼微眯，还在怀疑陆安是否有诈。一旁的冉瑶边治疗方言，同时还有些焦急地劝住陆安，陆哥别冲动啊，方言没事，只是皮外伤，待会就行了，他高出你7级呢。冉瑶是真的担心陆安一时冲动出什么意外，在他看来，这次的事情都是因他而起，要是陆安真的出事的话，他自己那关都过意不去。却没想到他这句话一出，原本犹豫的周以健眼珠子滴溜溜转着，立刻说道，好，生死局，我答应了。这次可能是自己能够报复陆安最好的机会了，如果不把握住的话，自己可能会后悔一辈子。周以健立刻跳上了刚刚跟方言用过的决斗台，修改着上面的规则，将规则中的死亡保护取消，又添加上陆安不能召唤恶魔的规则。随后周以健看向陆安，怎么不敢上来了？陆安一脸怪异的看向冉瑶，好家伙，神助攻啊，本来还愁对方不上当呢。陆安没有任何表情的走上决斗台，冉瑶脸上焦急的神色更甚，而周以健身边的那些人相互对视一眼，不知道该不该劝阻。两人在台上站着，面前都出现了一份责任承担书，其大致意思便是两人本次战斗若有死伤，对方都不需要承担任何责任。周以健率先拿起笔签上了自己的名字，陆安也跟着照做。签完后，责任承担书缓缓消失。眼见着这场战斗即将开始，百花社团的那群人也顾不得社长的嘱托，议论道，快把摄像打开，我靠，这个视频可比殴打方言有意思多了，放论坛上卖积分都能卖不少。这个陆安是傻缺吧，被朋友受伤冲昏了头脑，真不知道他是怎么通关秘境的，这不正好他自己找死，学府也不能说些什么。而一旁的方言也已经被冉瑶奶醒了，恢复了意识后转动着眼珠看着决斗台上。冉瑶有些着急地对方言说道，你快劝陆哥放弃啊，他这样不是必输。方言垂头丧气地坐在地上，脸上还有不少伤口，看向决斗台，嘴唇挪动半天却没有开口。双方签订条约，擂台限制解除。周以健手上紫光一闪，那柄战锤被他单手拎起，狞笑道，这可是你自己找死，我可是期待了很久，战锤敲爆你脑袋，脑浆四射的那一刻。周以健并没有着急放技能，而是直接向陆安冲去，他打算将陆安虐杀致死，断臂之仇终于能报了。不止陆安，还有陆雪那个婊子也得死。周以健以最快的速度冲到了陆安的面前，战锤高高举起，而陆安依旧是那副波澜不惊的模样。冉瑶忍不住惊呼道，不要啊！下一刻，陆安身上蓝光一闪，神龙形态的冰灵儿已经出现在两人之间，充斥着寒意的龙眼中弥漫着冰冷的杀意。只是被注视周以健便感觉浑身发冷，手里的战锤却是怎么也挥不下去了。突然出现的冰灵儿立刻引起了所有人的注意，这是陆安的宠物。我操，这个宠物怎么越看越像金龙呢？除了身上的鳞片是冰蓝色的，不会吧，从来没听过有人拿龙当宠物的啊，不是说龙都是很高傲的吗？怎么可能当宠物啊？怎么突然有种不祥的预感？冉瑶吃惊的捂住嘴巴，这还是他第一次看见陆安召唤冰灵儿。方言其实刚刚就已经猜到陆安想法的人，冰灵儿的强大实力方言也知道一些，毕竟只是刚出生就能接下自己的攻击，更别提这么久过去早就已经被陆安培养起来了。陆安眼中闪过了彻骨的杀意，冷冷地说道，龙颜吐息。冰灵儿没有一丝犹豫，张开了龙嘴，冰蓝色的火焰朝着周以健瞬间吐息而出。周以健只来得及发出一声惨叫，
便被恐怖的龙炎彻底烧成了灰烬，连骨头渣都没剩下，直接完成了生命的最后升华，变成骨灰。所有人都傻了，干脆利落的秒杀。陆安从一开始就起了杀心，这个周以健跟他哥就像两张狗皮膏药似的，令人心烦，能够尽早解决掉自然是最好的。陆安眼里爆发着强烈的杀意，看向其他百花社团的成员，厉声说道：回去告诉周以康，是个男人有什么意见冲我来，找我身边人算什么事儿。直到陆安下台带着方言他们离开，其他人这才反应过来，秒杀，完了，这下社长那边怎么交代啊？没办法，实话实说呗，谁能想到陆安他没有了深渊魔物还能这么恐怖，主要就离谱啊，一个技能直接秒杀。我记得宠物的等级不是不能高于主人吗？妈的，那这个视频我们还发吗？你是不是傻逼？你是想发出去揭社长的伤疤吗？陆安先把方言跟冉瑶送回了他们的寝室后，陆安立刻联系了关雄，让他在自己的宿舍见面。关雄此刻也听说了刚刚发生的事情，二话不说便赶了过来，小算盘更是打得贼响。这一波陆安算是彻底把周以康得罪死了。周以健不管怎么说都是周以康的弟弟，哪怕是故意算计了方言，打上一顿也就好了，不至于要人性命。现在他死了，百花社团不可能善罢甘休，陆安唯一的办法便是进入白虎社团寻求庇护。关雄自信满满的敲响陆安的房门，正等着陆安询问加入白虎社团的条件，却没想到打开门的陆安询问的第一句话就把他惊到了。我想搞垮百花社团，有什么办法？第110章群英令的价值。我想搞垮百花社团，有什么办法？关雄目瞪口呆，什么东西？剧本不是这么写的呀！关雄看了看四周没人，赶紧进入房间后再对陆安解释道：陆老弟，你可能想错了，想要搞垮一个社团可没那么容易，每一个社团都是得到官方承认认可的，不会因为你们几个学生之间的矛盾就垮了。陆安皱起眉头，你的意思是社团一旦建立就没办法被搞垮？关雄顿了顿，那倒也不是，想要彻底搞垮社团只有一个办法。什么办法？关雄见陆安如此坚持，叹了口气说道：用另一个社团发起生存战，被挑战的一方可以选择是否接受，一旦接受，输掉的一方便会被自动解散社团。这一点太难了，从华夏学府建立到现在一共也才只有4个社团，你说那个社团愿意赌上一切去搞垮另一个社团？别看我虽然也是社长，不过我只是这一届的，这种生存战就算我想发起都不行。看着露出沉思之色的陆安，关雄又接着说道：除非你能拿到群英令，自己建立一个新社团，否则连最基础的条件都没法满足。其实吧，我是觉得我们白虎社团……关雄的话还没说完，陆安手上光芒一闪，一块令牌出现在陆安手心。你说的是他吗？看着陆安手上突然出现的群英令，关雄瞪大眼睛，猛地从沙发上跳了起来。这是你从阴魂试炼秘境里面爆出来的？你之前怎么没说？陆安一副看智障的表情说道：你之前也没问呐。关雄噎住，小声吐槽道：谁能想到你真的爆出来了，而且还能藏这么久啊？别人都是第一时间就拿出来了。关雄说完后，又无奈地从陆安手上接过这块群英令，反复检查。你知道这玩意多罕见吗？从华夏学府建成以来，所有通关第10层的强者都有可能爆出来，可事实上一共就只有4块。你要是拿出去卖的话，起码值这个数。关雄伸出右手比出了5根手指头，50万。关雄切了一声，500万。哦，就这么一个令牌，有这么大价值？你是不知道一个社团的含金量，就比如我吧，如果毕业后我没能继续深造学习，光凭我曾经是白虎社团的社长这个身份，不管是求职还是去军队，都能获得特殊的优待。而凭借这个令牌创建一个社团，直接就是社长。在那些有钱人的世界，花500万购买一个能够象征身份的令牌，可太值得了。关雄双手捧着令牌，一副生怕磕着碰着的模样。陆安随手将令牌收了回来。500万虽然在关雄看来或许很多，陆安却觉得还好，毕竟随着自己的实力提升，光是刷副本爆出来的装备材料就能值不少的钱，更何况自己还有一次阴魂试炼秘境的次数没有使用呢。那现在你可以告诉我条件是什么了吧？陆安淡淡问道。关雄心知没法阻拦陆安，只能老老实实的解释起相关的规则。首先，你需要先创建一个属于你的社团，其次，社团里面一定得有各个年级的高手，因为生存战的战制很简单，一共需要5场，从大1到大4的同届比赛，以及最后的2个社长之间的战斗。5局中只有赢下3场才算胜利，失败方便会解散社团，所有社团所属的东西均归属于对方。陆安皱起眉头，立刻反应了过来，可是我们现在严格意义上还不算大1的新生，我姐才算是大1，这样的话比较棘手。关雄耸了耸肩，所以我才说生存战很少有人会开启啊，就算你姐能够保证夺得一个赛点，还有大2跟大3、大4这3个赛点你没办法把控，更不用说最后一场还是你跟周以康的比赛。
虽然你确实很强，不过要面对大四的学长，不得不说还是太勉强了。陆安摆了摆手，不用担心我这边，主要是大二、大三跟大四的强者。你那边有没有合适的人选？关雄嘴角抽搐，咋的？你还想从我这儿借人啊？不是我不帮你啊，这个社员是没办法转投其他社的，参加生存战的一定是你们社团的成员才行。陆安眉头紧皱，这样的话，那很难保证一举将百花社团击垮呀。关雄突然灵光一闪，我倒是想起来一个人，大三的实力倒是当之无愧的大三第1名，不过他不喜欢社团这一套，之前我们4个社团都想要让他加入，都被他赶出来了。陆安眼前一亮，关雄又紧接着说道：我劝你啊，别抱太大希望，他人虽然不错，不过对这种争斗不感兴趣，不管行不行，不试试怎么知道呢？见陆安如此坚定，关雄叹了口气，其实再熬1个月，不到周以康就毕业了，你们也不会再见面，何苦搞这么多麻烦事儿呢？陆安不假思索回答道：不管周以康是否毕业，算上打赌的事情，他们百花社团已经招惹我3次了，必须把他们彻底打垮，我才能安心，否则指不定后面还会出什么幺蛾子。我不希望发生在方言身上的事情再度重演。关雄直勾勾地看着陆安，仿佛是第一次认识陆安一般。行，我懂了，我会带你去找他的。陆安点点头，那就多谢关大哥了。与此同时，百花社团中，周以康看着自己银行账户到账的1000万金额，脸上终于浮现出了一丝喜色。为了帮自己弟弟凑到这笔钱，自己不惜彻底投身暗组织，从以前合作身份的猎杀者变成了暗组织的一条狗。不过只要自己弟弟的胳膊能够恢复，这一切的付出的都是值得的。周以康掏出手机联系弟弟，却发现提示已关机，不在社团好好待着，跑哪儿去了？周以康喃喃道，心里隐隐有一种不好的预感。不过自己安排了百花社团的成员跟着他，应该不会出什么事情才对吧？正想着，周以康便看见了从门口进来的一群人，正是自己安排跟着周以健的，其中为首的一人手里还捧着一个小黑盒子。第110章，新社团命名，青龙。看看他们的脸色，周以康心里的那股不祥的预感变得更强烈了。周以健呢？那几人相互对视了一眼，皆是目露难色。我问你们他人呢？是不是又去招惹谁了？现在在医务室躺着呢？这已经周以康能够想到的最坏的结果了。对不起社长，周以健他与陆安定了生死局，已经。为首的那人将小黑盒子递给周以康，这里面装着周以健的骨灰。周以康颤抖着手摸着盒子，脸色惨白，愤怒地说道：怎么可能？我不是说过了，不准他再去找陆安的麻烦吗？我们劝了，不过当时陆安耍诈。在他们的讲述再配合上当时的录像下，周以康渐渐明白了所有事情，让他们退下离开。周以康自己一个人呆呆地看着视频中那条散发着恐怖气息的冰龙一口龙炎喷下，自己弟弟便尸骨无存。周以康的手指的指甲深深地嵌入了血肉之中，就连鲜血流了出来，他都没有在意。周以康双眼通红，机遇喷火。自己父母死得早，弟弟就是自己唯一的亲人，在母亲病榻前，自己还握着母亲的手，承诺一定会照顾好弟弟，却没想到弟弟最终却是如此的结局。纵然我弟他有错，也罪不至死。陆安，我要你死，我要你受尽折磨而死，不止你，还有你身边的所有人，我要你们都为他陪葬，就算是付出一切也在所不惜。华夏学府女生澡堂门口，2个男生站在澡堂前，双眼死死地盯着每一个进出的女学生。每一个女学生被他们的目光一阵扫视，立刻将身上的睡衣裹得严严实实的，再在心里暗暗骂上一句变态。这2人自然就是陆安跟关雄了。被这些女生看得有些不好意思的陆安忍不住问道：关大哥，你能靠谱点吗？为什么我们要在澡堂这里等啊？这样很容易被人误以为是某种变态好吗？关雄说带自己去找大3实力第1的强者，结果就把自己带到女生澡堂门口了。幸好自己聪明，已经戴上了面具改变样貌，否则第2天估计就有人会传陆安是一个变态偷窥狂了。关雄双眼死死锁定在进出澡堂的女生上，头也不回地说道：你不知道他刚去完成了考核，正在洗澡呢，我们就在这儿等他，不然根本找不到他的。陆安嘴角抽搐，要是你没有偷偷咽口水的话，我就信了。陆安深刻怀疑关雄是找了个理由来看出狱的美女。陆安问道：他没个联系方式什么的，留个电话约时间不成吗？不行，他不喜欢用电子产品，给他发消息几天都不带回的，还是这样最快。陆安突然对这个人产生了浓烈的好奇。一个女生，实力在大3的同学中能够稳坐第1，还不喜欢用电子产品。关雄突然眼前一亮，对陆安说道：就是他。走。陆安向关雄所看的方向望去，从澡堂里确实走出来了一个女生，一头纤长的秀发将她的耳朵遮掩得严严实实的，发丝上隐约还能看见有不少的水珠，虽然被睡衣紧紧包裹着，
不过也依旧能看出对方的身材应该很不错。对方显然已经听说了澡堂外有2个变态的事情，眼神警惕地扫视着四周。当看见关雄拉着陆安过来的时候，一双美目都快要瞪圆了。关雄热情地对陆安介绍道：“他就是大3的第1强者苏。”话还没说完，女生已经惊讶地说道：“你来华夏学府了？”陆安的嘴角扬起一丝笑意：“是啊，没想到你也是华夏学府的。”这次换关雄一脸震惊：“你认识苏苏？眼前这个所谓的大3第1名的学姐，可不就是陆安曾经在野外遇见的苏苏吗？”陆安笑着点头，之前在野外见过面，没想到也是华夏学府的，也算是有缘。关雄上下打量着陆安：“好小子，感情华夏学府里面长得好看就没有你不认识的是吧？”这话他虽然没有说出口，不过陆安却能从他的眼神中感觉到。苏苏有些诧异他们的到来，在得知了陆安的打算后，苏苏下意识地皱起眉头。他从心底里是不喜欢加入社团的，总觉得是一种束缚。之前也是因为这个原因拒绝了其他社团的邀请。这副反应看得关雄暗暗摇头，就知道苏苏这边搞不定。毕竟苏苏这个人看起来柔柔弱弱的，实际上却十分有主见，不然的话也不至于他们之前4个社团邀请他加入都没成功。然而苏苏下一刻说话的却让关雄大跌眼镜：“行，我可以加入你的社团，不过除了生存战之外，我不想参加任何社团的活动，可以吗？”陆安笑着伸出手：“当然，我也不喜欢那种乱七八糟的氛围。”关雄忍不住问道：“什么情况？你不是不加入社团吗？怎么见陆安小兄弟帅就改口了？”苏苏捂着嘴笑了起来：“才不是呢，之前野外的时候欠了他人情，正愁没机会偿还呢。而且我也不喜欢百花社团，一群大男人用百花这个名字也不嫌恶心。”苏苏的话语顿时引得3人爆笑不止。确定下苏苏的事情后，陆安便去了教务处一趟。负责接待陆安的还是之前给陆安他们办理报道的那名女老师。陆安将东西从裤子里掏了出来，女老师看着眼神都变了。这是？看见陆安点头后，女老师震惊地伸出手，轻轻地抚摸着，喃喃道：“以往只是听说过，没想到这东西竟然这么大，应该至少有18厘米吧。”女老师接过陆安手里的群英令，兴奋的她脸有些潮红。华夏学府都已经有几10年没有再创办过新社团了，而且考虑到陆安现在甚至都还只是训练营成员，都还不能算作是一个正式的大一学生，就更加令人震惊了。华夏学府的第5大社团竟然是自己协助办理的，感到燥热的她下意识地拉开了衣领。确认了群英令无误后，女老师看向陆安：“陆安同学，请你为新社团命名。”青龙。第112章青龙 vs 百花，可敢一战否？在女老师的帮助下，青龙社团正式成立。陆安的眼前也出现了一个社团操作界面，上面清晰地显示着当前社团成员1-500，还有几个大的板块：社团任命、社团设施、社团贡献、社团任务、社团空间。右上角还有一排显示当前社团积分0。陆安询问了关雄后才明白这些的作用。社团任命就不用说了，主要是方便陆安进行人员管理的。社团空间是在创办完社团后，会在华夏学府内部生成一个单独的社团空间，只有社团成员才可以进入。而社团设施则是分成2种，一种是在公共场合的设施，这些设施可以给其他学生使用，按照设施的价值进行收费，会自动转换成社团积分。另一种便是专属于社团空间里面的设施，甚至包括建筑。而社团任务则是学府不定时会发布的，一旦完成后个人会获得一定贡献奖励，社团本身则是会获得社团积分奖励。当然，一些特殊的社团任务也有可能会获得设施奖励。个人获得的贡献度奖励则是兑换社团的奖励，平时成员也可以将自己用不到的物品上缴给社团换取贡献度。社团积分则是可以直接购买一些社团设施。陆安眼前一亮，这样算下来的话，好像社团这东西还不错，而且这个社团空间看起来似乎也有些搞头啊。陆安刚刚可是看见社团积分购买的物品里面甚至还包括住宿楼，只不过价格高达数万社团积分，这个价格并没有劝退陆安，反而让陆安更感兴趣了。这学府内的宿舍这么贵，与其花费大把的积分去购买学府的宿舍使用权，显然用社团贡献值来购买更加划算。关雄在一旁笑道：“不然你以为为什么那么多人会选择加入社团？而且一旦社团有大量的积分盈利时，社长、副社长甚至精英社员每个月都会有不少的积分奖励呢。”陆安摸着下巴暗暗想到，看来自己之前确实对社团的了解还不够啊，这哪里是一个社团，这分明是一个强大的赚钱机器啊。当然前提是自己的经营得当。看着社团上显示的1-500的数值，陆安便将自己创建了社团的消息发给了所有自己认可的人。既然要搞，那就要搞个大的，自己可不能当一个光杆司令。出乎陆安想象的是，第一个回复自己的人竟然是老姐陆雪。平时没见他这么积极的回复消息啊，回复的内容也十分简单。
没问题，我加入。而原本躺在病床上还不能下地的方言，强行拖着受伤的身体回复道：没问题，老陆，我加入。干死百花社团那群瘪三，妈的，居然敢算计他方爷爷！夏荷，我加入。我听说方言的事情了，不过你真的有把握吗？放心，百花社团必散。陆安自信地回复。不知道是不是方言那个大嘴巴传播了出去，很快陆安便接到了他们训练营的其他同学的消息，有冉瑶的，有孙野的。到后面训练营的所有同学都给陆安发来了消息，想要加入青龙社团。他们从进入学府到现在，其实一直在犹豫要不要加入社团，对于加入哪个社团也一直纠结。现在好了，有自己认识的人办了一个新社团，虽然是新的，社团里面的所有设施场地跟老社团没法比，可现在加入的话，以后可就是青龙社团元老级的人物了。更何况有陆安作为社长，还担心以后社团的发展吗？看着自己收到的密密麻麻信息，陆安突然发现自己似乎有些低估了一个新社团的吸引力。不过这些同学既然都能够成为训练营的一份子，本身也已经证明了他们的实力，陆安也一个不剩的照单全收。思索了片刻，陆安将社团邀请也发送给了童蓉。其实童蓉同意的可能性很低，毕竟他4年来都没有加入社团，加入社团可是需要支付50点积分的。童蓉本来就是临近毕业，在这个时候选择加入社团那不是血亏。不抱希望的陆安本来也只是尝试，就算被拒绝也不亏。收到消息的童蓉原本正在打造装备，咣咣灌下2口酒后，看清了陆安的消息后陷入了沉思。片刻后回答道：好，不过社团成员找我打造装备最多9折。陆安顿时大喜，童蓉能够加入青龙社团自然是最好的。童蓉本来就是华夏学府中生活职业的天花板，有她的加入会吸引更多人。陆安将陆雪以及夏荷设置成了副社长，以后社团相关的事情会全部交给他们处理。陆雪就不用说了，陆安可以100%的信任他，甚至是将生命交给他都没问题。至于夏荷，经过这段时间的相处，也早已经发现夏荷没有什么坏心思，虽然人二了点，但是在大是大非上还是知道该怎么处理的。有他们2个帮忙，陆安便可以彻底放心的当一个甩手掌柜了。看着社团的人数瞬间变成了15人，陆安心里一阵满足。而看着自己被任命为副社长的夏荷更是激动不已，立马就开始了社团的扩招工作。夏荷打开自己的社交账号，登上了论坛上发布帖子：青龙社团成立，诚邀各大强者加入。看起来是一条普普通通的邀新贴，毕竟是刚刚成立，成员无论是质量还是数量，比起老牌社团都差上不少，需要吸引足够的强者来加入才行。帖子中还简单描述了社团中目前现有的成员：社长陆安，高考全国状元，力挫樱花国挑衅者，阴魂试炼秘境首位通关20层强者；副社长陆雪，大一学生中当之无愧的第1名，外号冰雪女神；3转隐藏职业锻造大师童蓉，前不久刚打造出人类史上前10的传说装备，只要加入青龙社团即可享受优先打造装备以及打造优惠折扣价。帖子刚一发上去，咨询量立刻暴增。陆安见论坛这么有用，摸着下巴思考了片刻，便也登录上论坛发布了一条帖子：生存战，青龙 vs 百花，可敢一战否？第113章，防贼千日，不如永绝后患。这2条帖子发上论坛后，一旦激起千层浪，所有人都沸腾了。这是新的社团，陆安创办的，他在阴魂试炼秘境真的刷到群英令了，都开始招新了，你说呢？不过这个新社团的成员有点豪华呀，陆雪都加入了，他不是公开表示过不会加入任何社团吗？废话，这可是人家弟弟的社团，能不出来撑场子吗？陆雪还是副社长啊，妈的，可惜我已经加入白虎社团了呀，要是加入的话，说不定还能经常看见陆雪呢。你咋不说加入了能经常看见莉莉丝呢？你们重点搞错了吧，童蓉才是最重要的，他前段时间可是才打造过传说装备，也不知道这个陆安用了什么代价才把这尊大神拉进来了。童蓉还好吧，他都已经大4了，今年就毕业了，就算进入青龙社团也没啥用。楼上的你孤陋寡闻了，童学长可是已经接到了内院的邀请，毕业后直接去内院继续进修，依旧可以找他锻造装备哦。卧槽，我要去青龙，谁都别拦我。切，陆安胆可真肥，连跑都还没学会呢，现在就想飞。刚建立青龙社团就想硬刚老牌百花社团，我劝你们还是别去了，到时候青龙还没2天就没了。不至于吧？说了你还不信？你以为生存战是玩的？百花社团在每个年级都有强者，他青龙有什么？打起来靠什么？靠陆安一个人吗？那我还是再观望一下吧。论坛上的帖子被人轮番回复，很快这一话题便成为了讨论的中心。夏荷也第一时间联系了陆安，帖子发上去到现在，已经有不少人联系我们社团加入，不过还是有更多的人持有观望态度，他们还是希望在我们跟百花的生存战结束后再说。陆安也不在意，平淡的说道：观望的这些人就让他们等着吧，
等我们吃下百花社团的资源，到时候只招收各个年级前50的强者，其他人就让他们继续观望着吧。陆安并不打算招收太多人，那样陆雪他们管理起来也麻烦，不追求数量，只追求质量。夏荷默默地记了下来，又有些好奇地问道：“你这么确定周以康会接受生存战的挑战？如果他周以康能在死了弟弟又在论坛上被公开嘲讽的情况下还保持冷静，那我算他是个男人。”陆安的声音十分冰冷。果不其然，不出陆安所料，当天下午周以康便在论坛上发布了一条帖子：百花社团不惹事也不怕事，要战便战，3日后屠龙。校长办公室，校长孙健坐在椅子上，平淡地看着陆安，并没有说话。而聂成双则是站立在一旁垂头，不知道在思考些什么。从百花社团接受生存战的邀请后，陆安便被请到校长办公室喝茶了。聂成双是纯粹因为担心陆安，所以也跟了过来，却没想到是这样一副诡异的气氛。陆安倒是并不在意，反而注意力放在了孙健身后悬挂的一幅画上。这幅画显然已经有不少岁月了，只是因为保养得当，所以才没有损坏。画面中有一条庞大的冰霜巨龙正在大快朵颐，而画面的左下角却有着2个男人的背影。2个男人，一个身材魁梧，虽然看不见脸，但依稀可以感受到其身上王霸之气，而另一个背影的体型则正常多了，尤其是穿着一身白衫，给人一种仙气飘飘的感觉。整幅画十分精美，画工精湛，陆安甚至能够感受到这2人翼龙身上特有的气质。陆安有些纳闷，龙这种生物可不常见，而且又是一条冰霜巨龙，这让陆安难免浮想翩翩。而且这幅画能够被挂在这里，肯定跟华夏学府有着莫大的关系，难不成是冰灵儿的母亲？那画像中那2个男人是谁呢？还没等陆安细想，孙健突然轻咳一声：“我找你来，主要是有2件事。”陆安的注意力被拉了回来，孙健继续说道：“第一，是你跟周以健之间的事情，周以康已经来找过我了，不过你们当时却是签订了生死条约，所以我把他敷衍过去了，但我不希望这件事情再度发生。”陆安早就已经有了心理准备，看着孙健平淡的说道：“只要没人惹到我，我自然也不会像疯狗似的到处乱咬。他们2兄弟已经算计我以及我身边人3次了，我只是在反击罢了。”孙健一愣，没想到陆安会给出他这样的回答。沉默了片刻后，孙健继续说道：“那这件事就算了，第2件事是关于青龙社团跟百花的生存战。我明白你肯定是有自己的底牌，不过青龙说到底是刚成立的，现在跟百花硬碰硬还是太过仓促，我不建议你这么做，更何况得饶人处且饶人，不管怎么说周。”孙健的话还没说完，陆安眼里爆发出金光，打断道：“抱歉，孙校长，您说得饶人处且饶人，这一点我不认同。我只知道斩草不除根，春风吹又生，不将百花社团搞垮，周以康一定会利用百花的人来针对我。与其这样，我当然要主动出击，全方位的将周以康碾压，让他没有办法去针对我身边的人。这次是方言被揍了，下次换成谁被杀呢？防贼千日，不如永绝后患。”看着陆安铿锵有力地说出这番话，孙健一阵失神，恍惚间仿佛看见了一把已经打磨了数十年、即将出鞘的绝世好剑。孙健端起茶杯抿了一口，叹了口气说道：“既然如此，那你就放手去做吧。有些社团确实不太像样，这样整顿一下，或许也是一件好事。”孙健摆了摆手，示意陆安离开。等到陆安走后，孙健看向聂成双笑道：“怎么了？害怕我把你的得意弟子吃了，还专门过来守着？”聂成双抬起头，脸上浮现出一丝苦笑：“我是在想，以陆安的这个性格。”孙健摸着自己发白的胡须，笑道：“你不觉得他身上有一种很宝贵的特质吗？”聂成双露出疑惑之色。孙健淡淡的说道：“我们华夏帝国或许就是太奉行得饶人处且饶人了，所以这才被一些小国都敢来踩一脚。陆安刚说的永绝后患，我很喜欢。”第114章，一朵烂掉的野花。离开了校长办公室后，陆安便通过社团页面直接传送到了社团空间中。这还是陆安第一次进来，顿时眼前一亮。陆安眼前出现了一处湖泊，湖水清澈见底，隐约还能看见里面有1-2条小鱼游过，岸两边的树木以及远处的山峰全部倒映在湖水中，阳光更是照射的湖面闪闪发光。湖泊对面便是一大块空地，那里就是用来建设社团的地方。陆安的眼神突然一凝，在湖泊岸边的一棵树下看见了一个熟悉的身影。灵机一动，陆安将冰灵儿召唤了出来。冰灵儿十分喜欢水，看见湖泊后立刻变回了龙形，一个猛子扎入了湖泊中。再度出现的时候，已经是在那处身影附近，一缕水流在冰灵儿的控制下缓缓射向了对方。那道身影猛然回头，精致不施粉黛的面孔看见水流袭来后，先是一惊，抬手就要将其冰冻，然后就看见了冰灵儿以及从岸边缓缓走过来的陆安。陆雪扑哧一声笑了出来，任由冰灵儿给自己洗了把脸。陆安也坐在了草地上。陆雪有些诧异地问道：“灵儿还会控制水啊？”“对啊，
就是他的本能，就像他刚出生就能飞似的，控水他也行，不过没有什么杀伤力，用来洗脸还不错。陆雪惊讶地抚摸着冰灵儿的龙头，赞扬道：“不错不错，说不定以后还能腾云驾雾，呼风唤雨呢。”冰灵儿一副享受的神情，喉咙还发出了类似猫咪的呼噜声。陆安在一旁突然说道：“想爸妈了。”陆安可太了解自己老姐了，一天要么是在提升等级，要么就是上课，再不济就是琢磨自己技能怎么最大化发挥。像这样坐在这里发呆，只有一种可能。陆安对父母的概念已经很模糊了，连他们的模样都想不起来了，只能隐约记得他们说话的声音。陆雪一愣神，矢口否认道：“没有，我在想今年期末考核的事情。你呢？怎么突然来这里了？这2天不是应该忙着准备生存战的事情吗？”陆安双手一摊，夏荷在忙呢，他一个人就够了。他现在正热情高涨呢。陆雪给了陆安一个白眼，还好意思说呢，创建完社团就丢给我跟夏荷了，你倒是安逸当甩手掌柜了是吧？陆安不好意思的嘿嘿笑着，你不也在偷懒吗？还说我？陆雪表情一僵，想着现在夏荷忙得不可开交的画面，两人都忍不住哈哈大笑起来。对了，你看过论坛没有？周以康发布的那个帖子也被置顶了，现在大家都在等着看他们百花屠龙呢。休息了片刻后，陆雪突然说道。陆安冷笑一声，屠龙？只怕他自己刀不行吧。陆安看向了草地上一朵不小心被自己踩烂的野花，拍下了几张照片，登录上了自己的微博账号。这么长时间没登录，没想到粉丝都已经增加到600万了。陆安将照片放了上去，并配上文案：不小心踩了一朵快要烂掉的花。PS 小朋友不要学我乱踩草坪哦。陆安发布的这条微博立刻被人转发点赞，阅读数量也是直线攀升，很快就被顶上了微博热搜。不少人都在评论区留言：我怎么感觉有其他意思呢？有没有知道的兄弟回复一下。卧槽，百花野花，我懂了，真不愧是狂人陆安啊。什么意思啊？我像在瓜田里找不到的瓜的茬，有没有好心人告诉我一声？哎呀，你们去华夏学府的论坛上看嘛，陆安跟百花社团的人干起来了。666，上次是踩蛇头，这次踩野花，不知道狂人下次踩什么。不过百花社团的人可不是吃素的，感觉狂人这次说不定会栽个跟头。那现在就是双方在放垃圾话喽，一边说屠龙，一边说采花，这么大的事儿，华夏学府的人不管啊？管啥呀？说实话，百花社团的人本来就不是什么好东西，经常搞一些下三滥的手段。百花社团中，周以康看着论坛上的密密麻麻的分析贴，眼里的杀意极其浓郁。在他身边还有大量百花社团的成员，此刻也都是群情激愤。这个陆安也太小人了，先是在论坛上逼迫我们同意生存战，然后现在又在微博上逼逼，怎么这么不要脸啊？哼，只能说是小人得志吧。人家现在确实如日中天，自然不会管我们了。就是有点亏，这次我们就算赢了，青龙社团解散，对我们也没有什么好处。他们一个新成立的社团也没啥资源。没事啊，能打脸陆安我就已经很爽了。什么东西啊？又是传说装备，又是唯一隐藏职业，好东西都被他得了。其实好像是我们先挑衅的。我仔细算过了，青龙社团他们目前比较稳的赛点就是大1的陆雪，大2的前3名都分别在另外3个社团里面，第4名的李平在我们这儿，只要发挥稳定，我们怎么输啊？哼，最后一场的时候还是陆安跟我们会长呢，不知道他会不会直接放弃。如果他们真的能撑到那个时候的话，会长一定要狠狠教训他一顿啊。周以康听着他们的话语，心里却丝毫没有放松。他已经反复观看过陆安所有出手的视频，虽然无法具体确认到伤害属性，但他并不认为陆安是一个可以随意揉捏的软柿子。周以康轻轻抚摸过自己胸前挂着的一个小瓶子，里面装的是灰白色的粉末。周以康将弟弟的大部分骨灰埋葬，只留下了这一小撮陪伴着自己。弟弟你放心，我一定给你报仇。周以康看向一旁的副社长白雪说道：白雪，你去确保大3的苏苏不会被挖去青龙，李平跟张月跟我来，我有些事情要跟你们讲。好。副社长白雪立刻起身去找苏苏，而李平跟张月则是相互对视一眼，起身跟着周以康离开。3天后，万众瞩目的青龙 vs 百花生存战终于开始了。第115章，秒杀，轻松拿下第1个赛点。社团生存战这么热闹的事情当然不能错过，基本上能够腾出时间的学生都来到了专门的战斗场地。等他们赶过来后才发现，不止他们，还有学府内的老师也有不少都来了。他们占据了最前排的位置，身边更是形成了一块真空区域。青龙与百花2大社团更是各自占据左右两方，等待正式开始。两边的人数也有着极其强烈的对比，百花社团起码有300人，反观青龙却连30个人都够呛，人数上的落差立刻凸显了出来。青龙这也太惨了，要是没有这个生存战的话，估计还是有不少人愿意加入的，现在看着有点惨啊。
而且里面大部分都是还没正式开学的训练营啊，感觉这场生存战青龙的输定了。不至于吧，我可往青龙社团身上投了50积分呢。你疯了，居然去打赌，这不是拿积分打水漂吗？在哪儿下注？我也去搏一搏。青龙社团中，夏荷有些焦急地询问陆安，不是大3的强者呢？前天问你，你都说已经约定好了，我怎么还没看见有人加入呢？陆安摆了摆手，不急。喂，百花社团大3的张月可是在那一届排名第3的强者，你真的一点都不慌啊？夏荷都快急死了，可陆安却依旧是一副老神在在的模样，就仿佛没听见一样。直到时间倒计时最后一刻，生存战正式开始。在战斗场地的上空突然出现了一块透明的电子屏幕，随着陆雪率先走入战斗场地，一道扫妙的光芒闪过，机械式的声音响起，身份确认，青龙社团大一学生陆雪。另一边百花社团也派出了陆雪的对手，身份确认，百花社团大一学生江峰。江峰是一个身材矮小的男生，等级只有26级，比陆雪还低2级，职业倒是针对陆雪，名叫隐者，也是一个偏向刺客的隐藏职业。显然百花社团并不打算直接放弃这一轮赛点，企图用职业上的优势来压倒陆雪。江峰刚一上场便向陆雪鞠了一躬，有些结巴的说道，不好意思，待会冒犯了。陆雪平淡的点了点头，他对这个男生有点印象，好像是隔壁班的，每次见到自己的时候说话都会结巴。两人相互打过招呼后，倒计时也刚好结束。江峰的身形突然随风一般消失了，整个战斗场地中都再也看不见江峰的身影。这便是他这个职业最强大的地方，可以轻松地隐藏起自身的一切波动。百花社团中，副社长白雪在周以康身边得意洋洋地说道，这个江峰实力很强，平时很低调，很少在同学中出手，也没有争夺过极长的位置，因为他有点喜欢陆雪。要不是因为这次是社团的生存战，他都不想出手。只要给他机会靠近陆雪，一套技能连击一定能够拿下第一个赛点。周以康没有理会白雪，而是死死地盯着陆雪。开玩笑，要是随便来个人就能击败冰雪女神的话，那自己弟弟岂不是一个笑话？看着场地中空无一人的情况，陆雪嘴角扬起一丝轻笑。天空中突然飘起了朵朵雪花，看着雪花落下，夏荷一脸花痴地说道，哇，又是那招吗？冰雪女神 YYDS， 我靠，这神技真的变态啊，出手就是必杀，这江峰没法玩啊，直接就秒了，这感觉观赏性不够啊。不错了，能够看到冰雪女神就已经值了。不对，这雪花里面没有那种恐怖的能量。有人敏锐地发现了这一点，在场中的江峰很快便也发现了这一点。虽然不明白陆雪为什么这么做，江峰来不及思考，直接向陆雪冲了过去，却发现陆雪的目光死死地盯着自己，仿佛已经看穿了自己的隐秘。技能冰牢发动。在外人看来，陆雪突然向着一处空地释放了技能，硕大的冰柱凭空凝成，形成了一座冰封的囚牢。只不过囚牢内部空无一物。正当他们怀疑陆雪是不是技能落空的时候，陆雪朱唇轻启，爆！砰！那座冰牢瞬间炸裂，冰块碎片飞溅的到处都是。片刻后，烟尘散去，露出了里面毫发无伤的江峰。江峰本来就是脆皮职业，结结实实挨了陆雪的这发冰爆，直接就触发了死亡保护机制。江峰有些尴尬地说道，冰雪女神，果然。话还没说完，陆雪便已经下台离开，留下了话还没说完的江峰。而战斗场地上的比分也变成了1比0，陆雪胜。围观的学生们人都傻了，我去，怎么回事？为什么他能找到江峰的位置？我日，冰雪女神自信离场的样子好帅啊！妈呀，爱上了！坐在前排的老师们忍不住当起解说员，语气中充满了惊叹。陆雪同学凝聚出了大量的冰雪，目的很简单，就是想要找到江峰同学的踪迹。虽然江峰一直在努力闪躲，可地面上的雪花难免也会沾染上，只要江峰同学身上有一片雪花存在，陆雪同学很轻易便可以发现江峰同学的方位，这场战斗自然也就注定了结局。听着老师们的讲解，陆安嘴角扬起了一丝笑意，在心里忍不住赞叹，自己这个老姐要论起战斗天赋真的是数一数二的。而且更为重要的是，他明明有更为强大的极冰地狱这个神技，但他却并没有一直依赖这个技能，反而是从中汲取经验，将自己的实力发挥到极限。陆雪回来坐到陆安身边，淡淡的说道，拿下。夏荷尖叫，太帅了！哪怕是已经跟陆雪接触了这么多次，但是在夏荷眼中对陆雪的偶像光环却一直没有消散，反而越发浓郁。反观百花社团，副社长白雪都快变成黑雪了，一张脸黑的都快滴出水。没想到江峰表现的竟然如此不堪，除了一个隐身之外，其他什么技能都没放出来就被秒杀。
周以康虽然已经有心理准备，却也依旧阴沉着脸说道：“李平，该你了，去吧。”是。李平率先跳上了战斗场地，机械声音再度响起。身份确认：百花社团大二学生李平。陆安随手扔出了鉴定术。李平，35级，魔术师。第116章，魔术师。炸弹魔术，魔术师。陆安嘴角一抽，忍不住吐槽道：“好家伙，这个职业的技能是不是都是什么口吞大宝剑、割头之类的？”夏荷翻了个白眼：“你说的那是街头表演，人这个可是一个纯粹的战斗职业，在大二里面都排名第4呢。”哦。陆安看向自己这边站起身的一个瘦瘦高高的男生，男生看起来有些营养不良，陆安甚至能够看见他脸上凸出来的颧骨，身上的衣服更是洗得发皱。魏丽人，33级，模仿者。陆安好奇问道：“那我们这边排名第几？”嘿嘿，夏荷尬笑道：“我们这个是第48。”还莫等陆安吐槽，夏荷立刻解释道：“没办法，大二的学生本来大部分都已经加入社团了，只有少量散人，而且这一部分里面还有不少人都还在观望今天的结果。毕竟要是社团解散了，他们也没办法加入新社团的。能捞到这个48名的已经很不错了。”陆安点点头：“那就看看这位模仿者能不能给我们带来惊喜吧。”机械的声音再度响起。身份确认：青龙社团大二学生魏丽人。看见青龙的出战成员是魏丽人后，李平先是一愣，随后露出了玩味的神情：“怎么，别的社团不要你就去青龙了？青龙也真是垃圾桶啊，什么人都收，而且居然还派出你来跟我打。”魏丽人看向李平咬牙道：“哼，要不是因为你让百花给其他社团施压，我又怎么可能无法加入社团？今天我就算是输，也要从你身上咬下来一块肉。”李平骂道：“真是一条疯狗！”见两人似乎一早就有过节，陆安有些纳闷：怎么他们2个人还有过节？夏荷在一旁挠了挠头：“不知道啊，他加入我们的时候就一个条件，说他要上场打大二的这一轮。我想着反正我们也是输，那就打呗。”正当陆安摸不着头脑的时候，陆雪在一旁突然说道：“我听说过魏丽人，他跟李平好像是上大学之前就结怨了。2人刚来学府的时候，魏丽人天天挑战李平，一开始李平还应战，后来干脆就拒绝了。估计他是知道李平会作为百花社团出战，所以才故意来我们青龙的。”夏荷震惊道：“啊，这样吗？我还以为他是被我的热情说服了才加入的。”陆安跟陆雪相互对视一眼，均是没忍住笑出了声。方言、孙野他们更是笑得极其大声，惹得夏荷一顿暴锤。就在他们闲聊的时候，场上的倒计时已经结束。魏丽人原本消瘦的身形立刻开始膨胀起来，几乎是瞬间，魏丽人的身形便变得跟李平极其相似。李平紧锁着眉头，虽然嘴上不屑，但他还是很重视这场战斗的。而且魏丽人的职业十分特殊，这让李平不得不谨慎面对。看着前方的魏丽人，李平双手交错，技能分身魔术发动。李平面前的光线突然一阵模糊，随后在场上的李平如同有丝分裂一般，竟然直接分出了另一个自己。魔术师的招牌技能可以分出一个拥有自身 50% 属性的分身，分身与本体意识相通，不仅可以用来叠加技能爆发攻击，在遇到危险的时候更是可以凭借此技能逃命。面对李平的这一手，魏丽人神色不变，双手竟也像他那样交错。技能分身魔术发动。在众目睽睽的注视下，魏丽人竟然也使用了对方的技能分身魔术。一时间场上出现了4个人。陆安眼里闪过一丝惊讶，这个模仿者似乎有点东西啊，似乎可以模仿自己对手的一切，无论是体型、技能都能模仿出来。不知道他如果模仿自己的话会有什么样的效果。陆安还在思考的时候，场上已经发生了变化。李平对魏丽人的反应并没有任何吃惊，2个李平手中突然出现了一副扑克牌，随手在扑克牌中一抽，抽出了4张随机的牌，手指在上面一抹，原本数字为 J、K、5、9的扑克牌全部都变成了4张9。李平嘴角扬起一抹笑意，运气不错。技能炸弹魔术发动。4张扑克牌朝着魏丽人的甩出，魏丽人也没有坐以待毙，同样模仿出了扑克牌，只不过他抽出的4张分别是3、6、10、K， 在技能发动后变成了4张3。魏丽人脸色一变，看着已经近在咫尺的4个9，只能将4个3抵了上去。砰砰砰，接连几声爆炸声响起，整个场地中烟尘四起。夏荷他们焦急地张望着，想要看清楚里面的情况。片刻后，烟尘散去，场上只剩下3个人的身影，2个李平以及1个魏丽人。相比较淡定的李平，魏丽人虽然还坚持站立着，但样子就狼狈许多。原本的分身在这一轮爆炸中直接破裂，身上的衬衫更是出现了无数破洞，鲜血潺潺流出。
这个炸弹魔术有着很大的风险性，运气好摸出大牌的炸弹实力便会得到极大的提升，但要是运气不好，就只能自认倒霉的。同时等级的提升也会影响到抽到大牌的几率。两个李平看着魏丽人不屑地开口说道，就算你模仿了我的技能，废物也依旧是废物，废物就应该再老老实实地待在垃圾堆里，何必再出来脏我的眼睛。魏丽人吐出一口鲜血，咬牙骂道，我去你妈的！一道黑色的光泽从魏丽人身上闪过，这次不再是模仿的技能反向模仿发动。魏丽人脸上露出了一丝狰狞的笑容，手上的再度出现扑克牌，抽牌抹牌一气呵成，4个5出现在他手上。而李平也惊讶地发现，自己的身体在不受控制的发动相同的技能，也抽出了扑克牌，就好像自己在模仿魏丽人的行为。4个6同时出现在2个李平手上。李平眉头紧皱看着魏丽人，不知道他想搞出什么花样，却没想到魏丽人再将4个5扔在了自己脚下。看着魏丽人脸上的疯狂，李平一阵心寒，但自己已经被技能控制的了，只能照做。2个李平也将4个6扔在了自己脚下。砰砰砰，爆炸声再度响起。第117章大三之争，苏苏登场。直到这时，场外的众人这才发现了魏丽人的打算，包括那些观战的老师都忍不住露出一丝惊容。这是模仿者的新技能，可以让对手强制模仿自己，这也太狠了，这要是生死搏杀的话，就是以命换命啊！他们2个究竟是有什么深仇大恨啊？我听说好像魏丽人是个孤儿，在孤儿院长大，有个青梅竹马，那个女生很单纯，被李平骗炮甩了，后来就自杀了。我去，不是吧，这么劲爆，怪不得他一直跟李平过不去呢，原来还有这一茬。有老师听不下去了，发出一声轻咳，这才制止了其他人的讨论。陆安也听见了这些话，看向场中逐渐散去的烟雾，一个人身影有些踉踉跄跄地站在场上，在他的身旁还有一个有些破烂的小丑盒子，地上还有一个人已经晕了过去。夏荷叹了口气，输了呀。场上的比分已经变成了1比1，毫无疑问，那个倒在地上的便是魏丽人，他已经彻底失去了继续战斗的能力，生命值已经见底，就连眼前李平的模样都有些模糊。在李平的旁边还有一个硕大的小丑箱子，在爆炸的关键时刻，李平的本体便是躲入了这个盒子中。这是李平学习的新技能，还没有在大庭广众之下使用过，魏丽人根本不知道自己所做的都是徒劳。恍惚间，魏丽人好像再次看见了他，梳着一头齐刘海，眉眼含笑地看着自己，却突然听见了李平冰冷的声音，快把他抬下去吧，别到时候死了跟那个女人一样算在我头上。魏丽人眼前的景象彻底碎裂，整个人吐出一口鲜血后晕了过去。有负责治疗的老师将魏丽人带回了医务室。还在场上的李平看向陆安他们所在的青龙社团位置，嘴角上浮现出一丝嘲讽的笑意。陆雪眼中闪过一丝冰冷的杀意，太狂了。其他训练营的同学也都是年轻气盛，此刻被人如此挑衅，都恨不得能冲上去将他直接踹死。陆安冰冷地说道，把他留给魏丽人，他一定很想把这个傻逼按在地上摩擦。其他人都重重地点头。夏荷突然紧张地问道，坏了，马上就是大三的比试，陆安你找的人呢？百花社团中此刻更是欢呼一片，像是迎接英雄一般将李平带回。李平十分恭敬地来到周以康面前，伸手从怀里要取出什么东西，却被周以康眼神制止了。你既然都赢了，这东西就算送你了。李平顿时大喜，说道，多谢社长。周以康满意的点头，随后看向身旁的白雪，再次确认道，苏苏确定没有加入青龙吧？不会再搞出像江平那种乌龙吧？白雪肯定的点头，社长我办事你放心，江平的事情只是偶然，我已经拜托了大三的学弟随时帮我查询苏苏是否有加入任何社团，他到现在都是自由之身。那个女生倔得很，认定的事情就不会改变的，她之前就说了不会参加社团，这一轮我们必赢，到时候大四的那一轮我们再拿下，甚至都不用你出手就能赢呢。周以康想起苏苏那看似柔弱实则倔强的模样，也在担心自己可能想多了。看向青龙社团，周以康与陆安的视线隔着战斗场地对视，再赢2轮，只要再2轮便能将青龙社团彻底击垮，自己就可以完成复仇的第一步了。下意识地摸向了自己胸前的小瓶子，喃喃道，弟弟别急，哥一定会替你报仇的。大三的比试即将开始，百花社团中走出了一个极其肥胖的男生，他的身高只有1.7米，但是体重应该至少有300斤。他便是大三排名第2的张月。张月40级暴食狂。等待了片刻，青龙社团迟迟没有人出战，战斗场地上出现了一个倒计时，一旦倒计时归零，便会自动判负。正当所有人都以为青龙社团准备放弃这一轮比赛的时候，却突然听见了夏荷惊讶的叫声，随后一道绿色的身影便出现在战斗场地上，机械式的声音再度响起，
身份确认：百花社团大三学生张月。身份确认：青龙社团大三学生苏苏。场下的一众学生均是哗然。那是苏苏？青龙社团连苏苏都说服了？他不是拒绝了4个社团吗？我日，那这场有看头啊！第2打第1都是硬战啊！不过苏苏的等级到现在居然还是41级啊！我记得他半个月前都这个等级了吧？最近在忙着做别的任务吗？管他呢！精灵刺客啊！我听说苏苏有精灵的血统，是不是真的啊？我证明啊，是真的！我看见过他的耳朵，尖尖的，跟精灵族的一样。我操！禁忌之恋，绝了绝了！听着其他的讨论，苏苏下意识地抬手整理头发，将耳朵遮挡得严严实实的。而青龙社团里的方言和夏荷更是十分激动。刚刚夏荷之所以惊呼出声，便是因为他看见了消息提示苏苏加入了社团。方言震惊道：“老陆，你早就知道苏苏是学姐？我也是最近才知道的，只不过为了藏一手，所以才没有提前告诉你们。可以啊，那这一轮岂不是轻松拿下？”方言有些兴奋，可马上反应了过来，大脸瞬间变成囧字。我操，那他的那个变态考核任务以后我们也要做？大概率是的。完了完了，现在退学还来得及吗？相比较青龙这边轻快的气氛，百花社团却是一片乌云密布，气压低的可怕。苏苏刚一出现，周以康脸色便沉了下来，看向身边的白雪。白雪脸上露出一丝尴尬又不失礼貌的微笑，正好她的手机在此刻也响了起来。白雪姐姐，你让我查苏苏的状态，她刚刚社团状态变了，变成青龙社团的人了。不用你说了，老娘都已经看见了。马后炮！白雪愤怒地挂断电话，看向四周，尴尬地笑道：“这不能怪我呀，都是陆安太阴险狡诈了。”第118章又玩阴的。木已成舟，周以康没有再说些什么，而是看向了张月。现在只能希望张月这次能够击败苏苏了。每个年级中第1与第2的竞争向来是最激烈的，毕竟谁甘心只做老二呢？虽说张月之前跟苏苏已经交手过无数次了，但都是在2转前。倒计时结束，张月的眼里爆发了强烈的战意，突然发出一声咆哮，身上的肥肉立刻涌动收缩了起来。不到1秒的时间，张月从一个300斤的胖子摇身一变成为了拥有8块腹肌的肌肉猛男。陆安露出恍然之色，自己之前在阴魂试炼秘境里面遇到过这个职业，身为暴食狂，他们似乎可以从食物中获得额外的属性增幅，就连他们身上的脂肪也只储存能量的一种手段，在战斗的时候便可以瞬间爆发。显然对方很重视这场战斗，这才将自己吃成了300斤的大胖子。张月活动着身躯，骨头关节噼里啪啦的作响。苏苏手上紫光一闪，匕首已经出现在手中，眼神也瞬间变得冰冷起来。吸收了脂肪的暴食狂属性高的吓人，想要一击必杀是不可能的，自己只能找准机会一点点将他耗死，并且在这个过程中自己还必须小心谨慎。现在的张月要是爆发一套技能，很有可能会秒掉自己。苏苏手持匕首，直冲冲的便向张月冲了过去，还没靠近苏苏便已经发动了技能淬毒，匕首上闪过一丝幽光，只要被划破一点点皮肤都会陷入中毒状态，持续掉血。张月不屑地伸出手想要抓住苏苏，苏苏脸色不变，速度猛然增加，比起之前的速度增快了至少 30% 的速度，从张月的面前如同一股微风般闪过。技能碎炉发动，匕首在张月头顶迅速敲下，看着陷入眩晕状态的张月。技能致命切割发动，匕首光芒迅速闪过，一道道伤痕出现在张月身上，毒素也顺着伤口进入了张月的身体，张月头顶开始冒出中毒的伤害。差不多1秒过去后，张月刚恢复正常，身上的皮肉突然变得松弛起来，犹如一个人形怪物一般，想要将苏苏直接包裹其中。张月解除眩晕的速度太快了，应该是在2转后获得了新的增强。苏苏眉头微皱，只能释放瞬闪离开，避开了这一击。看着谨慎避开的苏苏，张月眼里闪过一丝恼怒之色，随后伸出右手，右手的手心上突然钻出了一颗眼珠子，眼珠子看向苏苏，目光犹如实质一般，发出了一道黄色的光泽。苏苏的速度立刻降低了下来。张月趁着这个机会大步向苏苏冲了过来。苏苏眼神微眯，对方的这个新技能无疑是很克制自己这种高敏捷的脆皮职业。不过苏苏并没有任何紧张，手中的匕首突然分散出了一道虚影，射向张月，在造成了少量伤害的同时，还降低了张月差不多 20% 的速度。你减速就等于我加速，两人的速度再度恢复平衡。张月有些无奈地停下脚步，这样是无用功，而且现在自己已经陷入了中毒状态，如果不迅速解决苏苏的话，结局就已经注定了。张月下意识地抬起头，看向社长周以康，周以康微不可察地点点头。苏苏见对方先停下，便准备进行下一轮的攻击，慢慢消耗死对方，却看见张月突然取出了一个纯白色的椭圆形金属道具。
这椭圆形金属道具造型奇特，就连一众老师都露出了迷茫之色。只有在场下默默观战的聂成双突然站了起来，双眼死死地注视着张月手中的道具。这是执法队用来抓捕犯人的追踪球，怎么会出现在这里？聂成双眸子绽放出摄人的光芒，看向百花社团中的周以康。被注视的周以康神色如常，轻声说道：“聂老师，这东西虽然是执法队的，但并不代表没办法找炼金术师制作。这是我在交易所定制购买的，有正规的交易记录哦。”聂成双愣了片刻，这种追踪球确实有部分炼金术师也会打造，但是因为价格昂贵，打造一件都至少需要200万，所以很少会出现私人定制的情况。见对方这么说，聂成双也没再说什么，而是缓缓坐下，在心里打定了主意，事后要去检查周以康的账户。其他围观者却是炸开了锅。我日，怪不得陆安发微博的野花都快烂了呢，我最开始还觉得有点过分，现在看来百花是真的烂啊，学府内部争斗居然这么砸钱，这周以康也太有钱了。我朋友在百花社团的内部消息，这笔钱可不是社团出的，习惯就好，他们百花社团哪次不是这么搞，只不过这次付出的代价有点大哦。哎，有这种道具作为辅助，那苏苏感觉够呛了。青龙社团的人更是群情激愤，夏荷直接开骂，真尼玛不要脸，居然这么搞，恶心人！方言，周以康你狗日的以后生儿子没皮眼。不管众人的情绪如何，周以康始终一副老神在在的模样。现在的他只要能够报仇，就算被所有人戳着脊梁骨骂都不在乎。端坐在位置上的陆安并没有怒意，毕竟百花公会这么干也已经不是第一次了，反而是看着周以康露出了一副若有所思的表情。战斗场地中，苏苏眼神一凝，追踪球虽然还不清楚这东西的具体作用，苏苏内心却有着强烈的危机感升起，想要远离张月。张月嘴角扬起一抹残忍的笑意，现在想跑，晚了。说罢，张月手中的道具突然碎裂，一团白光将张月包裹，另外一条白色的光线仿佛无视空间一般连接在苏苏的身上。苏苏下意识地挥动匕首，想要斩断链接，却发现根本无济于事，没有任何作用。变成光团的张月顺着白线穿梭，几乎是瞬间便出现在苏苏的面前。所有人都为苏苏捏了一把汗。瞬闪刚刚才使用过，现在还没冷却完毕，无法使用。可以想象张月下来疯狂的技能连击。苏苏甚至可以看见张月脸上残忍的笑容，以及身上开始扩散的血肉。第119章2-2平局。眼看着张月身上的血肉都已经疯狂扩散，要将苏苏吞噬。苏苏原本惊慌的表情却突然转为平静，左手上一道黑光闪过，一枚纯黑色的护符出现在苏苏的手心。这件装备隐约还散发着金光，所有人都傻眼了。那是传说装备？苏苏什么时候有的传说装备？我怎么没听说？我操，这尼玛怎么大3就有传说装备了啊？我都大4了，拿着的都还是稀有装备啊！苏苏这运气也太好了吧？是这个试炼在外面遇见了秘境吗？酸了，他们青龙社团的人运气是不是太好了？陆安前段时间打造了传说装备，苏苏也有传说装备，难道是新公会有人品加成？只有夏荷双眼绽放异彩，看向陆安，他当然认出来人生中见到的第一件传说装备——黑暗护符。怪不得陆安刚刚一点都不生气，好家伙，别人是给了200万的道具，陆安更离谱，直接把传说装备借出去了。陆安竖起手指，对夏荷做了一个晋升的手势，而场上的张月心里则是咯噔一下，暗道不妙。下一刻，苏苏已经果断发动技能暗夜永志，黑暗以苏苏为中心，瞬间笼罩了整个战斗场地。正常情况下，这个技能应该是覆盖4周1公里的范围，不过因为战斗场地规则的束缚，覆盖的范围便有所限制。这黑暗哪怕是聂成双这些老师都无法看透，根本不知道里面究竟发生了什么，只能隐约听见张月发出的咆哮声。所有人都翘首以待，想要知道这一轮究竟是哪一方能够取得胜利。只有陆安淡定地摸着下巴，一点都不担心。开玩笑，除了视线的遮挡之外，这玩意儿还有50%的属性加成。苏苏本来就比对方高出1级，现在还开挂，要是打不过的话，那苏苏也不可能成为大3的极长。战斗场地上的比分突然跳转至2-1，黑暗散去，苏苏立于战斗场地中央，低着头，有些不好意思地整理着自己凌乱的头发。而另一边的张月有些惊恐地捂着自己的脖子，身上更是遍体鳞伤。刚刚那短暂的黑暗时间对他的身心都是一种偌大的折磨。在一众欢呼声中，苏苏回到了青龙社团的阵营，在陆安身边找了个位置坐下。陆安的手上已经出现了一块烤好的秘薯，递给了苏苏。那之前就说好的。苏苏嘿嘿一笑，毫不客气地接过秘薯，大口啃了起来。身后的方言一脸哀怨地看着陆安，好家伙，原来你今天凌晨2点把我叫醒烤秘薯，不是为了自己吃啊？凌晨2点啊，做个人吧。
陆安有些不好意思的挠头，嘿嘿，这不是忘了，那时候刚想起来吗？陆安没敢说自己是凌晨2点刚完事儿，体力消耗太大，想吃东西，才想起来给苏苏承诺的秘书还没烤。要是自己说了，怕方言直接跟自己拼命。陆安突然感觉有人在注视着自己，回头看去，对面的周以康正咬牙切齿地看着自己。陆安微微挑眉，比出了国际友好手势，竖中指。周以康牙都快咬碎了，副社长白雪在一旁安慰道：“哎呀，没事，那个苏苏也就是运气好，有一件传说装备比分暂时领先罢了。不过接下来的2轮，他们都没有任何赢的机会，最终的胜利一定还是我们百花社团的。”周以康沉默片刻，大4这一轮就你去吧。这一轮自己这方必须获胜，否则陆安他们便已经赢下3局，提前锁定战局了，甚至都轮不到自己出手。在大4这一届里面，自己的实力排名第2，只可惜因为自己要参与最后一场，所以无法重复出场。不过白雪虽然办事有点不尽人意，但论起实力来说，还是能拍得上前5的。而其他前10的强者都分别在其他社团中。周以康道是要看看这一轮陆安要怎样赢。白雪重重点头，直接从座位上一跃跳入了战斗场地中。身份确认，百花社团大4学生白雪，静静地立于场上。白雪等着自己的对手。围观的众人也忍不住议论起来。这一轮感觉青龙很难赢啊，白雪的实力还是很强的，而且大4的人基本都已经加入社团了吧？不知道青龙他们怎么打算？这一轮要是不赢的话，下一轮够呛。是啊，青龙唯一的机会不就是在这一轮吗？直接3比1拿下，不给百花社团机会。话说，你们有没有注意，青龙社团那群人里面好像没有大4的人哎？可能又是战术，像苏苏那样，最后一刻才出现。在众人的议论声中，战斗场地上开始出现了倒计时。差不多了吧？青龙社团的人还不上场吗？还要等到最后1秒才给我们一个惊喜？他们不会准备放弃这一轮吧？放心，看他们表情就知道了，哪怕是要面对白雪也很有把握嘛。青龙社团的众人均是一副淡定的模样，仿佛一切尽在掌握之中。直到倒计时进入了最后1秒，机械式的声音响起，青龙社团超时无人出战，本轮百花社团胜利。比分又再度被拉回了2比2的平局。站在场上的白雪露出了迷茫之色，我这就赢了。周以康脸上浮现恼怒之色，陆安竟然这么肯定最后一轮能够打赢自己吗？甚至连这一轮都不争取了？我靠，青龙社团的这么狂吗？直接让了一轮？猖狂是要付出代价的，待会最后一轮陆安跟周以康28级的等级差。哼，这些已经加入青龙社团的人都等着后悔吧。还好我聪明，多观望一手，没有着急加入，不然就算青龙解散也没法加入其他社团。可惜了，青龙要是好好发展的话，应该也还是不错的，毕竟陆安名声在那里，一手好牌打得稀烂。听着他们的讨论，陆安有些无奈，这不是我想放弃啊，这青龙社团到现在都没有一个大4的战斗职业加入啊，总不能让童荣拎个锻造炉上场吧。第120章恶魔军团首次亮相，身份确认，百花社团社长周以康，身份确认，青龙社团社长陆安。伴随着机械声音响起，战斗场地上2人已经就位。周以康身上穿戴着整整齐齐的罕见紫色套装，一柄造型古朴的法杖被他握在手中，法杖的顶端有着一颗鸽子蛋大小的金黄色宝石。他那把法杖就是号称传说之下最强的吧，还专门请了炼金术师打造了额外的魔力增幅器。相比较起来，陆川看起来也太惨了，一身普通装备啊。你傻呀，别人有隐匿之时，他身上的装备大部分都是罕见品质的，而且手上的那根手杖更是传说级别的啊！那根手杖就是童荣学长打造出来的传说装备啊，我也想拥有。切，传说装备有什么用？还是要自身够硬才行，等级差距太大，就算全是传说装备也无济于事。周以康看向陆安，沉声说道：“你这么自信这一轮能赢，甚至不惜放弃上一轮？”陆安眉头微挑：“你别误会啊，放弃是因为上一轮我们社团没有大4的同学。”顿了顿，陆安又接着说道：“当然了，我确实也很自信能赢。”周以康眼神微眯，怒道：“找死！”话音刚落，周以康扬手一挥，一枚硕大有1人大小的爆炎火球瞬间释放。能够将爆炎火球做到瞬发的地步，周以康至少已经将这个技能的熟练度提升到了5级以上。果然，能够以一个普通职业成为一个社团的社长，确实有些东西。只不过也就这样吧。面对爆炎火球的攻击，陆安脸色不变，从身体中出现了一个穿着西装打着领结的恶魔壮汉泰兰德。爆炎火球落在泰兰德身上，连一颗火星子都没冒出来，竟然直接就熄灭了。周以康的眼里闪过一丝惊容，这是什么召唤物？竟然可以免疫魔法攻击？
那不是自己这种法师职业的恶吗？场地外围观的众人更是议论纷纷。我靠，这次不是莉莉丝了，不过这个恶魔更帅啊！我可以。你冷静一点，你们都是男的。陆安一转了，职业都变成了恶魔领主，看来这个应该是他的新技能哥。这也太强了吧！恶魔术士不是说没人能转职吗？等等，他好像不止这一个新召唤物。让泰兰德挡下了这一击后，陆安并没有停下，之前隐藏在身体里的恶魔此刻纷纷被释放了出来。莉莉丝牵着3头地狱犬芬里斯率先出现，莉莉丝手中的鞭子如同狗绳一般拴在芬里斯的脖子上。这还是3头地狱犬第一次被他们看见，鲜红的皮肤、尖锐的獠牙，以及那长达3米的体型的威慑力，毫无疑问被拉满。啊！莉莉丝大人，别拴狗了，拴我啊！这是地狱3头犬吗？妈的，感觉被咬上一口我就能去见我太奶了。虽然气势很不错，不过应该是银枪蜡头吧，毕竟陆安现在只有20级。还莫等他们喘口气，莉莉安牵着3头地狱犬古里斯也走了出来，顿时传来了一片吸气声。莉莉安今天换了身衣服，穿的是陆安之前给她买的一身暗红色洛丽塔裙子，虽然包裹得很严，反而更加突出了莉莉安的气质，令人忍不住兽性大发，想要撕碎那身衣服。莉莉丝与莉莉安这2姐妹十分有默契地站在陆安的两边，各牵着一头3头地狱犬，画面冲击感简直绝了。陆安甚至能听见场下唾沫吞咽的声音。哈，好想跟陆安互换位置啊！妈的，他怎么这么有艳福啊？长得这么像，这是2亲生姐妹吧？禽兽啊！我也好想当这种禽兽啊！酸了，真的，有的人出生就在吃鲍鱼，有的人一辈子都在努力吃鲍鱼。陆安身体里的恶魔仿佛无穷无尽一般，还没有停下，紧接着又钻出了另一只末日守卫以及40只怨魂。整个战斗场地中几乎都快被陆安的召唤兽占满，站立在这一群魔物中间的陆安显得十分惬意。莉莉丝娴熟地为陆安剥着葡萄，再亲手喂入陆安的嘴里，感受着嘴里的甜意，陆安随手一挥，其他的恶魔全部向周以康冲了过去。周以康眼里闪过了一丝恼怒之色，陆安竟然在这种情况下都还敢留手。他看过陆安杀他弟弟的视频，视频里面明明还有一条冰蓝色的龙才队，现在却不见踪影。陆安竟然想用这些20级的召唤兽对付自己，太猖狂了！我现在就先杀光你的召唤兽，再来杀你！周以康挥动法杖，技能力火，释放！一团团火焰凭空出现在最前方的莉莉安身上，却又转瞬间消失。周以康大惊失色，这个技能正常情况下应该会持续灼烧直至死亡，并且死亡后还会传递给下一个敌方单位。为什么仅对莉莉安造成微弱的伤害就结束了？其他人也都注意到了这件事情，尤其是百花公会的人，他们在一开始看见陆安召唤的这么多恐怖恶魔的时候，心里都有些慌。一开始还能安慰自己蚂蚁再多也不是大象的对手，可眼前的这一幕已经彻底颠覆了他们的认知。社长不会打不过吧？我怎么感觉陆安召唤的恶魔有点变态呢？不仅数量多，而且好像每一只的属性都远超他该有的等级啊！白雪扫视着百花众人，冷冷道：不可能，周社长怎么可能输？陆安不过是凭借召唤兽猖狂罢了，只要被周社长找到机会，陆安必输。周以康不断接近的一众恶魔，手上白光一闪，已经出现了跟张月相同的椭圆形金属道具。既然没办法立刻解决这些召唤兽，那么利用追踪球到陆安面前，先用抗拒烈焰将他身边的召唤兽全部弹开，然后瞬发一个爆炎火球，直接解决掉他就好。信心满满的周以康就要发动追踪球，却突然听见了一声轻喝：灵魂震爆！第121章，百花社团就此解散。陆安虽然看似不在意，但其实一直偷偷注视着周以康的反应。这个东西之前就已经使用过了，陆安自然有所防范，第一时间便释放了灵魂震爆。脑海中突如其来的刺痛感让周以康忍不住捂住了头，强制打断1秒。瞬闪！陆安并不准备给他留下任何机会，周以康此刻已经在莉莉安的瞬闪范围内，身形瞬间消失。下一刻，穿着一身暗红色洛丽塔的莉莉安出现在周以康面前。当周以康刚摆脱眩晕状态的时候，便看见了一条燃起蓝色火焰的皮鞭在自己眼前逐渐放大。啪！周以康连闪躲都来不及，被这一鞭子结结实实的抽中。不过想象中的剧痛并没有传来。难道自己猜的是对的？这些恶魔只是对魔法攻击有特殊的免疫，实际伤害很低。下一刻，机械的声音响彻整片战斗场地。社团生存战结束，比分3-2，青龙社团胜利，百花社团解散。周以康如遭雷劈，整个人呆呆地愣在原地。刚刚那一击触发了死亡保护，不仅仅是周以康，就连战斗场地外除了方言与夏荷之外的所有人都震惊地张大了嘴巴，罕见地陷入了沉默。20级的召唤兽
一击直接秒杀了48级的强者。这个世界是出 bug 了吗？片刻后，青龙社团的人率先发出了欢呼声，打破了这份沉默。耶！我们赢了！哈哈哈哈！老陆牛逼！青龙无敌！青龙牛逼！这波血赚，所有百花社团的资源都归我们了。夏荷更是一脸兴奋，爽啊！这朵浪花真的被陆安踩掉了。方言急匆匆地掏出手机拍照，不行，这可是名场面，我要记录下来打卡。一脸风轻云淡的陆安与失魂落魄的周以康形成了鲜明的对比，更别提四周那些气势惊人的恶魔。咔嚓，这一幕被永远定格在方言手机中。旁观的人此刻也终于回过神来。我操，约28级直接秒杀！陆安他还是人吗？怪不得能通关阴魂试炼秘境呢，这尼玛试炼阴魂估计都被打哭了吧，太恐怖了。而且他那件传说装备似乎都没有怎么发挥作用吧，也不一定，万一是被动技能加成到所有深渊魔物上了呢，不然哪能这么恐怖？这简直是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离谱到家了呀！幸好他是出现在我们华夏帝国，而不是在别的国家，否则还真是令人感到恐惧。对了，青龙社团赢了，那现在青龙社团岂不是拥有百花的资源，而且人数还比百花少许多？不少还没加入社团的人都是眼前一亮。不说了，我去申请加入青龙社团了。关雄身处在白虎社团中，眼睛都瞪大了，喃喃道：好小子，居然真的把百花社团搞垮了，这5大社团又变回4大了。关雄已经在心里暗暗下了决定，这辈子谁都可以得罪，但是陆安绝对不行。其他2个社团的想法跟关雄也是一致的。没办法，陆安最后出场的这一幕实在是太令人震惊了，就连属于老师的那片区域也是一片鸦雀无声。身为老师，他们更清楚约28级秒杀的含义。陆安的实力绝对不仅限于此，就连聂成双虽然已经做好了心理准备，可当这一切真的发生的时候，还是有些难以消化。聂成双的耳边突然传来了一声悠悠的女声：呵呵，我说你怎么今年抢着要当训练营的教官呢？我记得陆安高考的时候就在你的片区吧？聂成双面露尴尬之色，有些不好意思地回过头，在他身后坐着一位盘发女子。女子年龄大约有30左右，不过保养得极好，眉眼处根本没有任何一丝皱纹，穿着也十分有品味，蓝色淡条纹的紧身裙子，一头秀发被盘起，露出了白皙的脖颈，脖子上还戴着一枚蓝色的水滴吊坠，将成熟女性的魅力散发得淋漓尽致。白老师，我不知道你在说些什么。白老师眉眼一转，不屑道：陆安只要不死，未来一定会出现在历史上，你费尽心思不就是想挂上他老师的名头吗？好能蹭上学生的光，这种行为简直令人发耻。聂成双被戳穿了心思，嘿嘿，这不还是白老师心好，愿意把这训练营以及班主任的位置让给我了吗？感谢白老师。不用谢我。白老师立刻打断道：怎么能不谢呢？这全靠您的成人之美，因为我这个班主任的位置我要定了。白老师优雅起身，向着校长办公室的位置走去。聂成双，你怎么说话不算数呢？当时你可是白嫖了我一堆材料。白老师，那些材料我已经用了，就不还给你了，不行你报警吧。百花社团，不对，曾经是百花社团的这些人却是无比慌乱。社团一旦加入后是无法更改的，哪怕是社团解散了，他们也永远无法加入新的社团。少了社团能够提供的福利，对他们的实力或多或少都有不小的影响。而且最为关键的是，我他妈的贡献值还没来得及兑换啊！我攒了1年的贡献值，就是为了换一把罕见装备啊！幸好我昨天把所有贡献值都换成了积分。我日！我昨天才上交了一本通用技能卷轴给社团，想着存点贡献值。我土了，没了，什么都没了。我混了3年才成为精英成员啊！这下简历上还怎么写？已解散百花社团精英。还有不少人看向周以康的眼神中都带着怨念，都是他们2兄弟，非要招惹陆安他们，要不然也能和平相处。对啊，周以康连还没正式入学的学生都打不过，真丢脸。白雪眉头微皱，呵斥道：够了，平日里拿社团奖励的时候没见你们说不要，现在抱怨什么？都给我闭嘴。虽然社团已经散了，但是白雪的话大多数人还是愿意听的，至少在明面上没有再大肆讨论。战斗场地中，陆安已经收回了恶魔大军，闲庭漫步般从周以康身边走过，看着面前失魂落魄的周以康，陆安突然似笑非笑地说道：为了一场生存战砸了这么多钱，不知道你是钱来的太容易，还是你太恨我呢？第122章，身体里应该会感觉更暖和吧。周以康猛然抬起头，死死地瞪着面前这个少年，眼里浮现出了各种情绪，仇恨、不甘、怨毒，这些情绪都在陆安这一句话下爆发。他身为一个普通职业，从转职那天开始就知道
自己需要付出比常人更多的代价才能出人头地，再加上还要照顾自己的弟弟，所以刚一接触到暗组织，他便毅然决然地选择成为了一名猎杀者。靠着一些昧良心赚来的钱，成功在华夏学府这种天骄辈出的地方站稳脚跟，最终更是成为了百花社团的社长。眼看着自己大4即将毕业了，到时候再动些手脚，把社长的位置让给弟弟，两兄弟就都有璀璨光明的前途。可这一切都全部被眼前的陆安给毁了。这么长时间的苦心经营，换来的却是百花社团的解散，以及自己弟弟的死讯。周以康身体止不住的颤抖，双目圆瞪。陆安见状，脸上泛起一丝笑意，别忘了，一切都是你们自找的。天作孽犹可活，自作孽不可活。你应该庆幸有死亡规则保护，否则就算再多杀一条疯狗，我也不在乎。周以康咬牙说道：“你等着，总有一天你会得到报应的。”陆安切了一声，没再跟他逼离开了战斗场地。刚回到青龙社团这边，众人就扑了上来，热情洋溢的迎接着陆安。夏荷更是涨红了脸，兴奋地挥舞着胳膊说道：“快看看这次的收获，百花社团的所有资源全部归我们了。”陆安心中微动，打开了社团界面，映入眼帘便是上方的社团积分1932231。这些社团积分应该就是从百花社团那里得来的。这社团积分可是很有用的，不仅可以由成员消耗贡献值兑换成自己的积分，还可以购买学府提供的一些特殊材料，用作社团的奖励库。当然这个还不是大头，陆安看了一眼现在社团里用贡献值可以兑换的奖励，里面刷新出了密密麻麻的物品，无论是罕见品质的紫色装备，还是珍稀材料，这些原本百花社团沉淀了几百年攒下来的物品，现在全部归属于青龙社团了。至于百花社团原本的设施也全部归属于青龙了，其中包括但不限于学府内的一座训练场地。这块场地是百花社团之前在学府举行的活动赢来的，拥有100年内的积分收益。当然一旦场地出问题，也是需要消耗积分去学府购买维修，不过总体算下来依旧十分划算。其社团空间中更是有着2栋单人宿舍楼，足以能住下100多人，更别提还有大量专属训练设施。其实像以往百花社团的成员几乎是接近满员的状态，社团空间内虽然有宿舍，不过都是给精英成员及以上配备的，并且还要缴纳少量的社团贡献值。可现在青龙社团就不一样了，本来人就少，更何况这些建筑设施都还是白嫖的。陆安看向四周这些熟悉的人，他们都是在第一时间就选择加入了青龙社团。虽然有些人是因为对自己的信任，有一些人可能是因为别的原因，但不管怎么说，他们都算是青龙社团的元老人物了。陆安嘴角略微上扬，大手一挥道：“目前已经加入青龙社团的各位，共计36人，每个人都可以去领一间单人宿舍吧，不需要任何贡献值积分，持续时间一直到毕业。”方言、孙野他们都愣住了。原本青龙能够战胜百花社团已经是令他们喜出望外，没想到还能听见这样的好消息。方言嗷呜一声，一把将陆安的腿死死抱住。哇，老陆的大腿真粗，我要抱一辈子。陆社长威武，有生之年我竟然还能住上一间单人宿舍，这变相等于我每个月都有400点积分入账。那我先去挑了，我要选一间坐北朝南的，哈哈哈哈。青龙社团的成员纷纷通过社团界面消失，进入了社团空间。就连苏苏都忍不住两眼放光，以他的实力，就算是去别的社团当个精英成员也不难，但是没有哪个社团会直接将住宿的名额直接送的，也会需要去完成社团的任务，赚取社团贡献值，每个月缴纳才行。哪有像陆安这种财大气粗的人，上来就送一间单人免费宿舍的？这跟毕业找工作入职就送一套房基本没区别啊！苏苏连忙2口将秘书吞下，趁着现在人不多，将黑暗护符还给了陆安后，便也进入了社团空间。陆雪眼中惊讶之色一闪而过，歪头看向陆安：“那件传说装备是你借给他的？”陆安笑着点点头：“我说嘛，怪不得他有一件传说装备，原来是你的，这下就合理了。”陆安看向四周，发现只剩下了陆雪跟夏荷2个人了。陆安有些意外道：“你们不进去挑个喜欢的宿舍吗？”“不着急啊，反正有那么多空房间，等你挑了我再挑吧。”陆雪似笑非笑地说道。陆安心里咯噔一下，一些不太美好的记忆瞬间涌了上来。“你想干嘛？”陆雪眉头微挑：“你说我想干嘛？我听说有人最近天天赖床，晚上睡得晚，早上起得更晚，这可不行，我们老陆家可没有你这么懒的人。”陆安下意识打了个哆嗦。陆雪刚转职的那个暑假，所有人都在为他欢呼鼓励，只有陆安却是彻底掉入了梦魇。那段时间，只要陆安想睡懒觉，陆雪都会在他的被子里凝聚出大量的冰块。明明是大夏天，硬是把陆安给冷醒了，连带着瞌睡都给陆安冻没了。当然同样消失不见的还有陈博。那段时间陆安都差点以为自己萎了。陆雪眉头微皱：“怎么不让我住你隔壁啊？”
陆安脸上强行扯出了一丝笑意。哪能呢？你是我姐，当然想住哪儿都行。陆安默默地在心里祈求着这个宿舍的隔音效果一定要很强才行，否则说不定大半夜的时候，陆雪直接发力把他的卧室变成一座大冰雕。等等，要是周围很冷的话，那莉莉丝他们身体里应该会感觉更暖和吧。第123章 V 我50，给你生个神龙当宠物。想到莉莉丝他们身体里的温度，陆安的嘴角忍不住扬起了笑意。直到一旁夏荷忧心忡忡地打断道：“陆安，你确定要全部免费吗？感觉这样的话，他们可能没有去做社团任务的动力啊。”陆安摆了摆手：“没事儿，相信我，他们会更有做任务的动力的。而且奖励库里面有那么多好东西，他们不可能不心动。”夏荷点点头，随后继续坚定履行着自己副社长的职责，问道：“从刚刚击败百花社团之后，我这里收到了46条加入申请，这些人基本都是之前联系过，不过他们想要观望一下的。”陆安平淡地说道：“锦上添花可比不上雪中送炭，查查吧。这些人里面要是实力在年级50名之内的可以接受，其他的就算了。不过这些后来的人住宿的价格跟其他社团价格一致就好。”夏荷听着大力点头。陆安突然一只手搭在了夏荷的肩膀上，脸庞也逐渐凑近，近到陆安甚至可以看见夏荷的睫毛。陆安语气郑重地说道：“年轻人就应该多吃点苦，对自己有好处。以后青龙社团的事情就全部交给你了，你做得很好，我很看好你。”夏荷两眼放光，心里更是美滋滋的。都还没正式入学，自己就已经成为一个社团的副社长，这要是回去给老爸一说，不得把老爸高兴死了。夏荷兴奋道：“我去看看他们宿舍挑的怎么样了，还有那些建筑设施摆放的位置，我去调整一下。”随着夏荷的身影彻底消失后，陆雪在一旁彻底憋不住笑出了声：“你就仗着别人年纪小不懂压榨他吧。”陆安双手一摊：“我这不是为他好吗？”百花社团解散的事情迅速在学校的论坛中传播开来，尤其是方言给出的那张照片，记录了百花社团彻底衰落的那一刻。666，陆狂人是真狂啊！20级吊打48级，就离谱！我跟你们讲，你们不在现场，陆安只出手了一招，就直接触发了死亡保护。如果不是在生死擂台上的话，周以康直接就死了。恐怖如斯！那些百花社团的人连死的心都有了吧？少了社团的资源，估计过段时间各个年级的排名又会有不小的变动。你们听说没有？之前加入青龙社团的人，每人都有一间免费的单人宿舍，还有其他大量的资源。我日！我要去青龙！拉倒吧，人家青龙现在可不是什么垃圾都收，只有年级前50才要。我大二第38。对不起打扰了。过了没多长时间，有人便发出了另一个帖子。陆安的真实实力，面对48级的敌人，他还没有全力以赴。这条帖子是一条付费帖，需要支付2点积分才能观看。要是在往常，这种帖子根本不会有人点进去支付。不过因为涉及到陆安的实力，有不少人都因为好奇心选择支付2点积分，就为了看看帖子里面的视频究竟是什么。结果他们便看见了陆安扬手召唤出了一条冰蓝色的神龙，一口将周以剑喷成灰烬的画面。既然百花社团都已经没了，对于这个视频他们也不再顾及周以康的想法了，还不如把视频发上来换点积分呢。这是什么东西？华夏冰龙？怎么从来没听说过这种冰蓝色的神龙？我们华夏的神龙不是只有金龙吗？我日，从来没听说过有龙族成为人类的宠物，哪怕是国外的那种龙也都很高傲啊。这条龙用的技能不会是龙炎吐息吧？这不是西方龙的技能吗？可是它的样子……等等，咱们的华夏金龙不会是搞了个洋龙吧？这条消息瞬间引爆了全网，一条热搜悄然登上了微博首页。华夏金龙其实已经隐婚多年，并育有一条冰龙。这条消息瞬间将百花社团解散的事情给压了下去，所有华夏人都本能开始八卦起来，甚至有人开始编造一些段子。我是华夏金龙的妻子，我们夫妻关系不和，因为第三者插足离婚了，女儿归他。现在我想偷渡进入华夏，跟他复合，但是因为钱不够，被黑心蛇头卡在境外。V 我50，等我进入华夏后，让我老公再生一个龙给你当宠物。另一边，网络上的热闹与陆安他们训练营的同学完全没关系，因为他们在经过了这段时间的理论学习后，终于要结束理论课程了。随之而来的便是理论考试，所有训练营的同学都忙得焦头烂额，生怕被理论知识刷下去。尤其是方言，他高考的理论知识本来就不扎实，就是因为他看着书都头痛，没想到现在来了大学还是要学理论，整天哭丧着一张脸，求着冉瑶帮他补习功课。终于在考完试过了3个小时后，众人坐在教室中一脸焦急地迎来了聂成双。聂成双脸上没有任何表情，让人忍不住嘀咕自己是不是考砸了。直到聂成双突然忍不住笑了起来，这次大家都考得很好，就连方言也是刚好60分及格，也算过关了。
一众欢呼声传来，聂成双等待了片刻后，这才伸出双手平摊下压，示意大家安静。接下来便是最后一项训练，只要完成了这项，咱们训练营的也算是正式结束了。此言一出，顿时一片哀嚎之声。啊，还有啊，我都快吐了！天天上课，我的剑都快要生锈了。不会又要学哪个国家的语言吧？感觉快要死了。聂成双笑了笑，放心，这次不是理论课，而是打怪升级。我的大刀已经饥渴难耐。我们要下哪个副本？除了老陆孙野下河之外，我们等级都只有14级，最接近的副本应该就是15级的狼人副本吧？方言信心满满的说道。这段时间他可是恶补了不少理论知识，就连附近有些什么副本都一清二楚，正好现在拿出来显摆一下。没成想聂成双下一句话直接让他傻眼了。不，这次我们不下副本，而是野外扫荡。第124章，陆安才是霸占了村子的 BOSS 吧？古家村？夏荷下意识地皱起了眉头，是那个被怪物肆虐的村庄吗？聂成双打了个响指，没错，就是那里。除了陆安之外的所有人脸色瞬间惨白，片刻后方言才哆嗦着说道：聂老师那里肆虐的怪物可是20级的呀，这对我们来说是不是有点太超前？古家村是位于临安城附近的一个小型村落，村里面的人本来就不多，只剩下一些老年人在里面生活。前2天的时候，曾经有一个新闻，就是说古家村发生了怪物袭击的情况，还好村长反应迅速，提前带人离开了，没有人员伤亡，现在正等着官方人员进行处理。据说里面全部都是20级的怪物，这才是其他人为什么听见要去古家村立刻变脸的原因。聂成双不慌不忙地说道：不用担心，那里的怪物我已经勘察过了，20级的怪物其实很少，大部分还是16级左右的，你们组成队伍去的话没有太大危险。再说了，你们主要面对的都是低等级的怪物，陆安同学才需要面对20级的怪物呢。其他同学下意识地回过头，便看见了一脸平静的陆安。区区20级的怪物对陆安而言自然不算什么麻烦，这样一想，众人才松了口气，大不了到时候就躲在陆安身后，总归是能够完成的。聂成双悠悠补充道：这次扫荡任务我们会全程记录你们的行为反应并进行评分，如果最终没有达到最低 B 级评分的话，想好自己能不能承受住体训吧。教室里突然传来了吞咽口水的声音，聂成双真的是把他们的小心思拿捏得死死的。好了，你们去准备一些野外生存必须的东西吧，1个小时后我们就出发。所有人除了陆安之外全部轰散离开，只有1个小时，野外生活必备的东西可不少，他们当然要分秒必争。陆安倒是不着急，上次跟方言他们在野外待的那段时间还剩了不少东西，怎么样都能应付过去。聂成双看向陆安说道：对了，反正你就正常发挥就好，我知道20级的怪物对你来说应该还是很轻松的。陆安点了点头。其实这次野外扫荡的任务是陆安早就知道了，昨天聂成双就提前把自己叫过去了，所以陆安并没有任何吃惊的反应，反而陆安十分兴奋。1个半小时后，在司机一流的车技下，仅用了半个小时，一众学生终于靠近了古家村。远远的便能看见那有些破败的村落，原本整整齐齐的红砖瓦房，现在看去有不少都已经被强拆了，露出了里面的一片狼藉。陆安甚至能够看见距离最近的那处房屋中已经被几只哥布林给占据了，墙面上被涂满了黄色的米田共，这似乎是哥布林的生活习惯，通过这种方式来提醒其他哥布林这里已经被他们占据了。腥臭的气息隔得老远都能闻到，还好大家都是下过副本刷怪的人，倒是没人退缩，只不过都纷纷取出一早准备的面罩，将这股恶心的气味隔离在外。聂成双在身后说道：去吧，扫荡任务从现在正式开始，记住喽，安全还是放在第一位的。说罢，聂成双看向他身旁一位穿着黑衣身形佝偻的男老师，这位男老师是聂成双专门带上的，名叫陈默，职业是机械大师，等级也已经达到了58级。陈默点了点头，突然摊开右手，飞出了13只机械甲虫。这种机械甲虫浑身黑得发亮，2只眼睛闪烁着如同监控摄像一般的红光，径直向着众人飞来。有人下意识地想躲，聂成双在一旁提醒道：这是陈默老师的技能，这种虫子不仅会记录你们的一举一动，而且如果你们真的遇见生命威胁，只要捏碎这只虫子，便会生成一个小型防护罩。众人这才停下了闪躲的行为，机械甲虫落在了每一位同学的左肩上。看着甲虫上闪烁着红光的眼睛，陆安微微皱起眉头，本能的想把它摘下来，不过考虑到聂成双说的话，还是放弃了。除了陆安之外，你们剩下的11个同学分成2个战斗小组，方言、夏荷、孙野、冉瑶，还有一个名叫唐俊辉，职业是光暗刺客的男生组成一个队伍。这样分配倒是挺合理的，夏荷战士，孙野远程法师，冉瑶辅助，唐俊辉刺杀。至于方言，凭借着剑盾师这个职业，倒也勉强能够算是肉盾。因为2个等级15.16的都在这个小组，所以另一个小组
就多一个人出来作为补充，最大程度上做到了战力的均衡。所有人开始缓缓地向古家村推进，这批训练营成员的战斗素养便体现了出现。唐俊辉以及另一支队伍中的一个刺客女生走在最前面进行侦查，他们的速度最快，在遇见了怪物的时候，能够第一时间选择逃脱或者引诱过来杀掉。很快，唐俊辉便进入了一开始陆安所看见的那处老房子。没过1分钟的时间，唐俊辉便迅速回归，身后还跟着3只哥布林。唐俊辉喝道：“3只哥布林，等级15级！”孙野立刻出手，飓风爆弹脱手而出，轰在了速度最快的那只哥布林身上。夏荷也是提剑上前，找准了自己的对手后，一道烈焰十字斩挥出。唐俊辉见队友都已经动手了，转头挥动着匕首找上了最后一个对手。只有方言拎着一个大盾站在冉瑶身边打哈欠。这些不过是开胃菜，3下5除2的便被夏荷他们全部收拾了。冉瑶立刻挥动着法杖为他们恢复着消耗。整个队伍的配合不说完美，但也算是初具雏形。见他们轻松灭掉哥布林后，陆安便收回了视线，向着村子里面走去。每走出一步，从陆安的体内都释放出一只恶魔。不消片刻，陆安身边的恶魔便又有了一支军队的雏形。遮天蔽日的恶魔群中，只有陆安一个人类的身影，背景又是一座破落的人类村庄。聂成双忍不住吐槽道：“好家伙，这样看着，要是不知道，还以为陆安才是霸占了这个村子的 BOSS 吧。”第125章，比比看你们俩谁先吃到。破烂的村庄到处都充斥着腥臭的气息。陆安一人独自行走在古家村的小道上，腥臭的气息不断涌入陆安的鼻腔，触目所及更是能够看见不少断肢残躯。从这些部分绿色的器官碎片来看，大部分都不是人类的，但依旧还是有着少量明显人类器官的痕迹。看来那个村长嘴里所说的无人伤亡的事情还是有些水分。不过也正常，这种村庄里面居住的人基本上都是一些没有战斗能力，又不愿意靠着自己的能力去挣钱，导致负担不起临安城高额的房租，没办法，只能选择在城外的村落居住。虽然村落里也有专门的阵法师布置防御阵法，但是效果就差上许多，一旦有个什么意外发生，便会像现在这样。陆安也没有在意，继续向着村子深处走去。在车上的时候，聂成双便已经交代了这里的情况。在村子最外围一圈的怪物等级最弱，差不多也就14到17级左右。靠近村子内部后，怪物等级才会逐渐提升，不过最多也只有22级。这个等级的怪物对陆安来说实在是毫无挑战力。陆安随意摆手，身边的恶魔大军们立刻四散开来。自己的目标是18级以上的怪物，低于这个等级的怪物，除非是主动发起攻击，否则陆安都懒得出手。一个是因为怪物等级太低，获得的经验本来就少。另一个则是聂老师故意给自己打过招呼了，让自己给其他同学留下些怪物练练手。陆安自然不会拒绝，莉莉安他们四散开来，在村庄内寻找着等级稍微高一点的怪物，只要遇见均是秒杀。击杀19级风暴鼠，获得经验加2000，获得材料风暴鼠牙 X1。击杀20级哥布林战士精英，获得经验加3000，获得装备哥布林战甲 X1。陆安许久未动的经验值终于开始了缓慢增长。冰灵儿也加入了战斗。在他面前，这些只有普通属性的怪物根本不是他的对手，哪怕只是普普通通的一记龙爪都能秒杀。在有着这么多免费打手的帮助下，陆安清理的速度也是直线上升。这个地方虽然说只是一个小村落，不过因为每家每户的房子修建的距离比较远，所以整个村落的占地面积还是十分广阔的。陆安大致估算了一下，以自己当前的速度，应该最多在今天太阳落山前便能将这里高等级怪物全部清理干净。虽然野外怪物的经验少了副本加成，但是这么多怪物刷完的话，陆安估计也能升1级。回头看去，陆安现在已经深入了村子内部，甚至都已经看不见夏荷他们的身影。他们想要清理完剩下的怪物，应该至少也需要3天的时间。想到这里，陆安倒也没那么着急了。莉莉丝飞了回来，伺候着陆安。村庄外围，方言手里的盾牌上已经出现了丝丝血迹，他的胳膊上还有几道深深的伤口，这便是那血液的由来了。在他们面前躺着一地横七竖八的野狼尸体，方言大口喘息着，夏荷他们也是一脸疲惫。冉瑶则是源源不断地释放着蓝色光芒，方言的伤口迅速愈合着。唐俊辉自责地低头说道：“对不起，是我没发现，我以为这处村庄里面都是哥布林怪物，没想到还有野狼，搞得大家都……这哪能怪你啊？一般野外怪物。”方言摆手说到一半，扯到了伤口痛得龇牙咧嘴的。孙野接过话头说道：“一般野外怪物都是同一种族群，像这样多种怪物混杂的情况的确十分罕见。一般野外怪物都是同一种，多种怪物之间很难和平共处，他们有着自己划分地盘的方式。也正是因为这个原因，导致唐俊辉没有多做侦查，被7、8只野狼围攻。幸好关键时刻，方言持着盾牌强行挡了上来，再配合其他人才成功斩杀。”夏荷沉声道：“接下来要小心点了，
推进速度慢些，确保没有任何遗漏，否则要是被几种怪物群围攻的话。其他几人纷纷点头。这些完全不同的怪物群，陆安自然也注意到了。不过陆安并没有做出什么反应，拥有大量恶魔的他，哪怕是同时遇见所有怪物同时围攻都不怕。陆安仿佛一座不知疲惫的人形推土机，所到之处片草不生。很快4个小时便过去了，陆安的眼前也终于出现了盘踞在古家村最深处的 BOSS， 是一只身形长约2米的狼王，跟陆安曾经见过的白狼王完全不同。白狼王给自己的感觉是那种威风凛凛的，而这只狼模样看起来却是极其狰狞。其身上的狼毛掉得差不多了，露出了满是伤口的身躯，不少伤口都有着明显腐烂的情况。在他身后还有一堆尸体，看起来什么怪物都有，哥布林、野狼、风暴鼠。这些尸体看起来十分完整，似乎并不是因为捕食的原因击杀的，就像他是在刻意等待这些尸体腐烂一般。一阵微风吹过，陆安下意识地屏住呼吸，但还是能够感受到迎面吹来的一股恶臭。陆安下意识皱紧眉头，扔出了鉴定术。腐败狼 BOSS 等级22级，力量420，敏捷400，精神300，体力500，技能腐烂变异，腐血化骨，腐蚀之牙。属性比起自己见过的怪物差太多了，甚至都比不上自己在深渊中见到的地狱犬。腐败狼刚注意到陆安，站起身打了个哈欠。莉莉丝与莉莉安已经感受到陆安心中的杀意，立刻冲了上去，争抢着一鞭子抽下。啪！莉莉安的属性值更高，速度自然更快，成功抢在莉莉丝之前击杀了腐败狼。陆安眼中闪过一丝满意，这两姐妹一起争抢东西的画面看起来有种莫名的感觉，尤其是当她们争抢着食物的时候，每次都让陆安心里升起偌大的满足感。想了想，陆安从兜里掏出了一根烤肠，来比比看你们俩谁先吃到。第126章，或许我不应该叫你周以康，而是叫你星火。两姐妹如同2道闪电一般接近，不过因为莉莉安刚才为了击杀腐败狼，所以距离远了不少，只能一脸失望地看着莉莉丝出现在陆安身边。因为速度太快，导致头发都有些凌乱，发梢在陆安的手上轻轻扫过，一双红瞳期待地看着陆安，朱唇轻启，仿佛朝圣一般咬在烤肠上。滋滋爆油烤肠立刻爆出有些浑浊的油脂，莉莉丝急忙吮吸，依旧有少量的浑浊液体从莉莉丝的嘴角旁流了出来。莉莉丝含糊不清地说道：“呜，主人太好吃了。”莉莉安则是在一旁默默地流口水，只恨自己的速度还不够，错过了这个好机会。陆安摸着莉莉安的白毛，安抚着她：“别急，还有下次呢，或者你们俩吃一根也行。”安抚完这一小风波后，陆安这才注意到之前的击杀提示：越级击杀22级腐败狼 BOSS， 额外获得经验加4500，获得材料腐败狼的心脏 X1。陆安脸立马就黑了下来。虽然说野外怪物爆出来的东西肯定比不上副本，不过好歹也是一个 BOSS， 连件像样的装备都没有，而且经验值也比自己想象的少，刚好让自己的经验栏卡在了 99.99% 的程度。陆安恶狠狠地啐在了噬腐狼的尸体上，当 BOSS 当成你这样真丢人。正准备离开的陆安却突然发现在噬腐狼的尸体后有一处蓝色漩涡，临时副本。陆安有些诧异，之前确实有听说过一部分特殊的野外 BOSS 在击杀后会出现一处副本空间，副本空间里面会出现什么都是随机的，没有任何规律，可能会出现一群怪物，也有可能什么都没有，跟随机秘境有些相似，但是要低上不止一个档次。有一种名叫探灵师的职业，勉强能够算是辅助职业，他们有特殊的技，可以判断出哪些野外 BOSS 击杀后会出现临时副本。在临时副本刚被人发现的时候，还有人专门找探灵师去寻找临时副本碰运气，结果根本什么都没有，血本无归。久而久之，临时副本这种东西就逐渐淡出人们的视线了。倒是没想到自己竟然随机还遇见了这么有意思的东西，正好自己还差点经验呢，要是里面什么都没有，自己也不亏，要是有怪物的话，正好用来升级了。陆安嘴角扬起了一抹笑意，没有丝毫犹豫便接触了漩涡，眼前的景象立刻发生变化。等眩晕感稍微减轻后，陆安第一时间扫视着四周，随后便露出了失望之色。这里似乎是一处空荡荡的山洞，没有人为开凿的痕迹，倒是有一些野兽的爪痕。看爪痕的长度与力道，陆安第一反应便是那头腐败狼。这里看起来有点像是他居住的地方。山洞的出口被一处巨大的蓝色漩涡遮挡住了，那应该便是回去的方式。陆安叹了口气，正准备离开的时候，突然发现身后的漩涡一阵波动，有人进来了。蓝光一闪，3个穿着黑袍的黑衣人出现在陆安面前。3人的装束跟陆安曾经见过的暗组织成员一模一样。陆安第一时间扔出了鉴定术，却什么都没有得到。这3个人都携带隐秘之石，虽然不知道3人的具体实力，
不过陆安还是能够判断出来，对方似乎是以最中间的那个刀疤脸为首。刀疤脸上前一步，有些惊叹道：“真不愧是陆狂人，本来还担心你要花几天时间才能到这儿呢，没想到这才5个小时不到你就进来了。”陆安笑了笑，知道有人在等我，我怎么能让人久等呢？刀疤脸身躯一震，下意识的回头看向自己右侧正死死盯着陆安的黑衣人，见对方摇头后，刀疤脸这才转过头，有些不确定的问道：“你知道我们要来？这有什么难猜的？难道周以康会放过我吗？”陆安随意说道。刀疤脸眼神微眯：“我不知道你在说些什么。”“呵呵，还要装傻是吗？”陆安的目光转头向刀疤脸右侧的那个黑衣人，他用黑袍将自己的脸遮挡得严严实实的。陆安接着说道：“或许我不应该叫你周以康，而是叫你星火。”3个黑衣人均是心神俱震，迟疑了1秒后，右侧的黑衣人缓缓地扯下了遮挡面部的黑袍，露出了周以康那张有些苍白的脸庞。周以康的双眼充满着仇恨，虽然恨不得立刻将陆安撕成碎片，但他的内心依旧有着一个疑问还没有解决：你怎么知道是我？组织不可能暴露我的身份才对。陆安不屑地说道：“需要别人暴露吗？你自己早就已经露出了马脚。那天导致列车事故的陨坠便是你放的吧？只有2转以上的火系法师才有这个能力。”周以康笑了：“2转的火系法师有那么多？你只是凭这个就怀疑我？当然不止这点，我来学府的第1天，你弟弟跟我姐的极长争夺赛中更换了全套的罕见装备，加上那特殊药剂，这些可都需要大笔资金支持。”周以康脸色逐渐沉重，但依旧嘴硬道：“那又如何？我自己刷出好装备卖了给我弟买也很正常。”“是很正常，可是你的钱也太多了，再加上后面生存战的事情，总的算下来你起码消耗了上千万。而且最重要的一点是那个道具追踪球。”提到追踪球，周以康的脸色猛然苍白几分，有些明白陆安的意思了。在华夏交易所里面确实可以定做这件道具，但知道这个道具的人本来就不多，就连华夏学府的老师大部分都不认识。而你却知道，我和聂老师第一时间便已经怀疑起你跟暗组织有关，因为前不久刚用这种道具追杀过暗组织的成员。在生存战结束后，聂老师便申请权限调查了你所有的交易记录，虽然你很小心，所用的都是一次性银行卡，但你也太低估了咱们华夏帝国的力量，很快便顺藤摸瓜找到了你与暗组织的联系。看着脸色越来越难看的周以康，陆安双手一摊：“接下来的事情还需要我讲吗？”第127章陷阱，一剑破之。周以康脸色苍白，咬牙道：“就算你们发现我的身份，那又怎么样？只要杀了你，大不了我就隐姓改名。这处空间便是我们专门为你准备的陷阱，喜欢吗？”3人一同取出了武器，刀疤脸手上的是一把太刀，另一个黑袍人出现的却是手里镖。樱花国人。陆安眼神骤然冰冷，现在暗组织连最后一块遮羞布也不准备留了吗？光明正大的与樱花国人勾结？陆安身边的恶魔们全部散开，向着他们3人迅速冲了过去。也正在这个时候，陆安左肩头的那只机械甲虫突然爆裂，一道红色圆形光罩突然将陆安覆盖住。红色光柱大约有3米左右的直径范围，陆安伸出手指轻轻触摸，却仿佛有一道透明的墙将自己与外界分割开，自己已经无法离开光罩的范围。这应该就是那个叫沉默的技能。不止陆安，就连陆安召唤出来的恶魔都被这种奇怪的光罩给限制住了。一时间，整个山洞中到处都是红色光罩。莉莉丝他们十分紧张的想要打破面前的光罩，却发现根本无法击溃，并且与陆安能够实际接触到光罩不同，莉莉丝他们所触碰到的是一片虚无。陆安心里已经有了猜测，这个技能是针对自己释放的，只有自己的光罩是这个技能的核心，只有自己身上的护罩打碎后，莉莉丝他们身上的限制才能被解除。周以康充满杀意的声音传来：“这可是专门给你留的惊喜，不仅仅是你，就连你的召唤兽也会被限制其中。”陆安瘪了瘪嘴：“这有什么好惊喜的？”周以康抬手甩出了一发小火球，径直的穿入了光罩之中。幸好陆安闪避的及时，小火球落在了陆安脚边。防护光罩对周以康而言仿佛根本不存在一般。周以康的表情有些癫狂：“沉默早就是我们暗组织的人，在这个光罩下我们可以随便攻击，你却只能当一个活靶子。你以为能够保护自己的东西其实是你的催命符，惊喜吗？还行吧，这就是你们暗组织全部的手段。”面对沉默的背叛，陆安并没有惊讶，反而语气中带着一丝失望与不屑。周以康冷笑道：“死鸭子嘴硬，我倒是要看看待会被烧焦的你还有没有这个底气。”一旁的刀疤脸提醒道：“别浪费时间了，赶紧动手走人。”周以康点点头，率先出手，一颗足有1人大小的火球径直向陆安甩了过来。另外2人均是手持武器，迅速向陆安接近。看着他们移动速度，陆安心里也大致有了判断，他们的实力应该没有达到3转，应该差不多也就50级。是因为觉得有沉默帮助的原因，所以掉以轻心了吗？这倒是陆安想错了，
并不是暗组织不想安排其他人过来进行这次的暗杀计划，主要是因为这附近还能被调动的人手实在是太少了，已经都快被聂成霜给清空了。看着迅速接近的爆炎火球，陆安嘴角扬起一抹笑意。既然都已经知道周以康是暗组织的人，又怎么会不调查跟他有关系的所有人？有些东西虽然是灯下黑，但是一旦有意识的去仔细查找，自然可以摸出来。聂成霜刚向学校提出申请，想要带学生进行实战训练，马上附近就有一处村庄被占领，并且怪物的等级还正好跟聂成霜所需要的差不多，以及向来就不是热心肠的陈默竟然会主动要求跟队。陆安的脑海中又想起了在出发前聂成霜找自己说的话，这次训练对其他同学而言便只是一场野外扫荡，但对你不同，如果你同意这样做，就是把你当作诱饵，虽然我们也会做出充足的准备，却也没人能够保证你100%安全的，你要考虑清。我同意，周以康是星火，这已经是2个杀他的理由了。从一开始自己跟聂老师就知道这里是一处陷阱，故意走进来只是为了降低他们的警惕心罢了。陆安轻抚着恶魔全能，恶魔附身，释放，选择泰兰德。恶魔全能上的恶魔之眼红光大作，射向了一旁被光照限制的泰兰德。被红光笼罩的泰兰德身形迅速消失，而陆安的气势却是疯狂提升，4维属性疯狂攀升，直接继承了泰兰德的全部属性。爆裂火球结结实实地砸在了陆安的身上，一阵烟尘四起，陆安毫发无伤，魔镜生效。周以康目露惊容，这不是那只恶魔的技能吗？周以康这才发现旁边那空荡荡的光照，而在光照中的陆安却让他感觉有些心惊。虽然陆安样貌整体没有发生什么改变，气质上却是天差地别。之前的陆安看起来虽然很帅，却有一种平易近人的感觉，现在的陆安身上恶魔的气质却更加强烈，令人心生不安。周以康下意识地对另外2人喊道：“退！”只可惜他们2人虽然自认为对陆安已经了解了许多，却少了这一环。听见周以康的话语，2人微微皱眉，陷入了纠结，不知道该不该放弃即将成功的任务。再度看向陆安，他们惊讶地发现陆安的手上出现了一柄散发着森森寒意的冰剑。陆安高高举起冰剑，一剑斩下，2人眼中的冰剑仿佛变成了一条正在咆哮的神龙，扑面而来的神龙气息，气势更是惊天。在这一剑下，原来用来限制陆安的光照竟然直接斩成了无数碎片。2人转身欲逃，但是那名拿着手里剑的黑袍人还没跑出2步，便正好被陆安最后一丝剑芒划中，身形骤然4分5裂，直接死亡。那个刀疤脸震惊地瞪大了眼睛，他们2人认识的时间可不短，相互也算是知根知底。那家伙怎么说也是一个52级的忍者，居然只是被剑芒轻轻划过便直接死了，这是多么恐怖的实力！随着陆安解除光照后，其他恶魔也都恢复了自由。陆安心念一动，莉莉丝立刻出现在刀疤脸面前，黑色桃心在莉莉丝额头上一闪而过。技能魅惑发动。看着已经跪在莉莉丝脚下的刀疤脸，陆安扭过头看向一旁吓傻的周以康。陆安突然一笑，露出了一口森森白牙。第128章，这一脚是为了列车上死去的那些人。看着陆安这诡异的一笑，周以康吓得打了个激灵，下意识甩出了一堆技能：火焰束缚、熊熊火焰、喷射火焰。只可惜这些火焰技能落在陆安身上，如同石子落入大海，连一丝浪花都没掀起。陆安来到周以康面前，将周以康踹倒在地，随后一脚踩在了周以康的脑袋上。感受着陆安脚下传来的巨力，周以康涕泗横流地说道：“你不能杀我，你不能杀我！要是杀了我的话，外面你的那些同学都死定了。”陆安歪着头：“哦，真的吗？我不信。”周以康忙不迭说道：“真的，真的，我身上也有沉默的机械甲虫，一旦我死了，它就会直接引爆所有人身上的甲虫。你外面的那些同学都得死。”陆安还没说话，不远处入口的蓝色漩涡突然散发出波动，2个身影出现在山洞中。当看清其中一人就是聂成霜时，周以康的表情突然一僵，随后露出了绝望之色。既然聂成霜能在这个时候出现在这里，说明沉默一定失败了，自己连求生的最后一根稻草没有了。陆安一声冷笑，这一脚是为了列车上死去的那些人。陆安脚下用力一跺，砰！周以康的大脑如同西瓜一般碎裂开来。陆安有些嫌弃地抬起腿。莉莉丝与莉莉安立刻来到陆安面前，用身上的衣物替陆安擦拭干净。随后陆安才看向聂成霜。聂成霜旁边站着一个女人，穿着一身蓝色条纹的裙子，脖子上一颗水滴状的吊坠躺在深沟中。聂成霜主动跟陆安介绍道：“这位是白豹，白老师，这次他是来协助处理沉默的，你们可以认识一下，等你们正式开班之后，他会是你们的班主任。”说到班主任的时候，聂成霜有些怨念地瞥了一眼白老师。陆安看向这位白老师，白老师自然也注意到了陆安身后的尸体，眉头一皱。
正当陆安以为对方要呵斥自己时，白老师轻声说道：“像这种人，死不足惜，不过还是要小心，别脏了自己的手。”白老师看了一眼陆安脚下残留的少许黄白之物，补充说道：“或者脏了自己的脚。”陆安乐了，这个老师还不错，至少不是那种刻板教条，一昧劝你要善良那种。简单的打过招呼后，陆安询问道：“沉默已经处理好了？”“已经控制抓起来了，其他同学也没事，他们身上的甲虫已经提前被白老师控制了。”陆安点了点头，既然没事就行。随后陆安一招手，被魅惑控制的刀疤脸男人走上前来。他已经被魅惑了，也算是留了个活口，到时候审问需要我帮忙的话，可以叫我。聂成双脸上泛起喜色，他早就已经发现陆安召唤的魅魔使用的魅火格外强大，除了战斗有用之外，拥有审讯犯人更是再方便不过。还没等聂成双约时间，陆安立刻接着说道：“100积分一次。”聂成双一脸问号：“100点积分一次？你怎么不去抢？”陆安理直气壮回道：“抢哪有这个赚钱？”聂成双哑口无言，还想着把以前的那些嘴硬的犯人全部找出来，让陆安帮忙看能不能挖出点有用的信息，这下算是泡汤了。三人一同离开了这处临时空间，聂成双留了下来，毕竟其他同学还要继续完成实战测试。现在虽然没有了沉默，不过两队学生身边都有隐藏的学府老师，再加上聂成双坐镇，也算是万无一失。白老师带着被束缚起来刀疤脸跟沉默与专业的执法小队离开，而陆安就舒服了，毕竟这实战测试刚第一天，自己就已经交卷离场了。剩下的几天时间，自己都算是自由身，再加上星火的落网，陆安也总算是卸下了心里的负担。回到学府，好好休息了一晚。第二天一早，陆安精神焕发的出门，向阴魂试炼秘境走去。自己还有一次试炼机会一直没有使用。地级的阴魂试炼对应的等级应该是在20级到39级。换作正常人，好不容易获得了阴魂试炼秘境的名额后，都会等自己做好了充足的准备再来刷。不过这对陆安来说没必要。当陆安来到阴魂试炼秘境前时，却意外地发现试炼高塔中已经有一个身影，目前正在第2层。高塔的顶端上显示着这个人所面对的也是地级的试炼。高塔只会显示有人在里面，但不会直接显示是谁。不过在现在这个时间点上，既拥有名额又有敢挑战的实力，应该是大2的学长。四周并没有人，看来他应该刚进去不久，否则这里早就应该有人围观了。陆安并没有多想，走到漩涡前，选择进入了阴魂试炼秘境。试炼高塔上空的地字变得更大了，仿佛标识着此刻两人都在经历地级的试炼。陆安看着眼前四四方方的建筑风格，面前还有一个正在缓缓成型的试炼阴魂。陆安嘴角扬起一丝笑意，就是这种熟悉的感觉啊。陆安第一时间便召唤出了冰灵儿，冰灵儿一出现，整个房间温度都骤降了几分。冰灵儿的小手轻轻抚摸着陆安的脸庞，嘴里喃喃道：“爸爸。”感受到冰灵儿那边传来的浓浓依赖的感觉，陆安会心一笑，摸了摸冰灵儿的脑袋，心念一动，冰灵儿如同一滩液体般出现在陆安的身上。已经达到了20级的冰灵儿，附着在陆安身上占据的面积可就大多了。从陆安的脖颈到左半边身躯上都覆盖上了一层冰蓝色的铠甲，铠甲上还有着细密的龙纹，将陆安的心脏、脖颈等要害位置都保护得严严实实的，看起来更是有些妖异。莉莉丝等一众恶魔也纷纷走了出来。那个试炼阴魂才刚刚成型，陆安便已经抛出了鉴定术。试炼阴魂 X 百乐，等级35级，职业圣斗士，力量1500，敏捷1350，精神1000，体力1500，技能未知，装备未知。第129章新技能恶魔之手。不愧是阴魂，属性值有了质的提升，不过在陆安看来还是有些脆弱。心念一动，芬里斯庞大的身躯挡在了百乐的面前。百乐手中的圣剑不断地在芬里斯身上切割，造成了一条条细微的痕迹，把狗毛刮掉了不少。芬里斯有些委屈地看向陆安，眼神里满是祈求。不过陆安却是在借着这个机会继续了解这些隐藏职业的技能。10分钟过去，陆安逐渐明白了这个职业的强势之处。这个职业其实主要是靠各种增幅技能一点点增强来攻击的。从一开始只能斩断芬里斯的狗毛，到现在一剑划过，芬里斯身上都会出现一条血痕。幸好芬里斯恢复能力还不错，10分钟过去，血条也只减少了1%。见陆安同意后，芬里斯便已经迫不及待地张大了狗嘴，一口咬掉了试炼阴魂的头颅。越级击杀试炼阴魂 X 百乐，额外获得经验加18000，获得道具生命药剂小 X1，获得道具魔力药剂小 X1，获得道具20到40级通用技能卷轴 X1。一道金光扬起，陆安忍不住一哆嗦，双手下意识抓住莉莉丝，自己终于升级了。原本来野外扫荡的时候击杀了那头腐败狼，便已经达到了20级99%的经验条，现在正好补上了这最后一哆嗦。
不过陆安倒是没想到阴魂试炼秘境里面也会给经验，虽然不多，但是对现在的陆安来讲也算是意外之喜。毕竟上一次陆安进入的时候正好卡在19级的经验所。看着面前出现的台阶，这次陆安并没有着急上去，手上光芒一闪，一张卷轴便出现在陆安手中。又是100万入手，陆安嘴角忍不住扬起笑意，凝神聚气，手中的技能卷轴燃烧起来，灰烬散落一地。获得技能 X 衰弱诅咒，技能已学会，无法重复。陆安一口老血差点没喷出来。虽然自己已经学了2个1转后的技能，但这也太脸黑了吧。陆安一边迈向第2层，一边对自己打气道：没事，后面还有19层呢，再怎么样都能把技能学完。要是让别人知道陆安的想法后，一定会酸死。毕竟正常人刷阴魂试炼秘境爆出什么东西都是看运气的，有的人哪怕刷了10层都不一定能爆出来一本技能卷轴，能够出个1、2本都已经算是运气很不错了。谁能像陆安这样有着大量的机会挥霍？半个多小时后，已经有不少人发现了有2个人同时进入了阴魂试炼秘境，这可算是一件稀奇事儿。毕竟秘境的名额本来就难得，还同时是2个地级的试炼，有好事者立刻开始寻找起蛛丝马迹。我知道了，里面有一个人应该是李平，那个魔术师，替百花社团出战那个。不是吧，他不是大2那一届第4吗？居然能拿到名额。你不知道，李平大1的时候可是他们那一届的第2，试炼名额是那个时候得的，一直没用。我听说他不是准备留着天级试炼再去吗？怎么现在这么突然？而且他还没到39级吧？还不是因为百花社团解散了，他现在没了社团的资源，心里慌得很。要是再不把资源拿到手的话，估计今年期末的排名会暴跌。那现在里面显示有2个人，一个在第4层，一个在第5层，另一个是谁啊？谁知道呢？反正不可能是陆安，他不可能1年内拿到2个名额吧？嘿，你别说，陆安还真有2个名额，学府早就发了公告公示了，你没看吗？不过应该不是他，毕竟他们现在应该在实战训练，早上我看见他们出发了。随着讨论加剧，大家的好奇心也被勾了起来，自然更加兴奋。只不过人群中有一人脸色却不太好看，他便是魏礼人。原本以为百花社团解散后，自己用不了多长时间便可以凭借青龙的资源追赶上李平，却没想到对方竟然还有一次试炼机会没有使用。看着高塔中的2道身影，魏礼人捏紧了拳头，没有继续观看，而是离开去提升实力。高塔第4层，李平看着面前的尸体，有些激动地擦去额头的汗水，眼中闪过了惊喜之色。到现在自己竟然已经爆出了2本技能卷轴，200万，再加上周以康没有收回的追踪球，起码有400万，足够自己去交易行购买一套差点的罕见装备了，正好可以赶在期末考核之前，这样自己的排名还能再涨，说不定明年自己还能成为级长。李平暗暗想到，随后看了看背包里的2瓶生命药水，犹豫了片刻后还是没有喝，还是用休息时间慢慢恢复吧。生命药水还是等到下一层的时候用来一点点磨死试炼阴魂。李平对自己的实力很了解，自己面对这第4层的试炼阴魂已经无比勉强了，第5层就纯粹只能看运气能不能嗑药磨过去了。做好打算后，李平闭上了眼睛，充分利用每1分钟休息时间来恢复状态。第5层中，获得道具生命药剂小 X1， 获得道具魔力药剂小 X1， 获得道具20到40级通用技能卷轴 X1， 获得道具传说灵魂碎片 X1。 还是跟人级挑战一样吗？每隔5层的奖励会有所不同。又得到了一个传说灵魂碎片，等这次刷完，说不定又能找童龙打造一件传说装备。不过这次要是通关的话，应该不会是龙蛋了吧？陆安美滋滋的想到。随后陆安取出卷轴，双手轻微有些颤抖。没办法，自己的运气也太背了，前4张的卷轴全部是重复的技能，直接浪费400万。陆安的心都在滴血，400万啊，就算自己不用，多出来给老姐配置一身罕见装备不好吗？陆安再度集中精神到卷轴上，灰烬挥挥洒洒落了一地。获得技能 X 恶魔之手，陆安的嘴角终于忍不住上扬，这次终于不是重复的技能。陆安迫不及待地查看起这个自己花费了5张卷轴才得到的技能。第130章，获得新技能恶魔融合。恶魔之手1级，释放体内恶魔之力，形成恶魔之手，抓住敌方单位，造成浮空效果以及少量伤害，持续3秒，冷却时间5分钟。恶魔之手听起来就很酷炫啊！陆安立刻选择一键满级。恶魔之手满级，释放体内恶魔之力，形成恶魔之手，抓住敌方单位无视等级，造成浮空效果以及大量伤害，持续时间1分钟，冷却时间5分钟。又是无视等级的强力控制，而且控制时间高达1分钟。陆安眼神瞬间变了。虽然浮空这种负面状态无法限制对方释放的技能，比如像对方拥有远程技能，依旧是可以正常释放来攻击自己的，或者像刺客的瞬闪技能，也是可以用来释放逃脱的。
可一旦算好对方的技能时间，这1分钟的无视等级控制等于无解。抖了抖身上的灰烬，陆安满意的走上第6层。还是老样子，陆安控制芬里斯挡在最前面，芬里斯乖乖上前挡住，一脸的哀怨，为什么受伤的总是我？试炼阴魂 X 讲虎，等级40级，职业亡灵法师，力量800，敏捷2100，精神2600，体力1000，技能未知，装备未知。陆安有些意外，没想到居然还是这个老朋友。自己通关人级挑战的时候，第1层就是他，只不过现在的他明显是鸟枪换大炮，不仅等级提升到了40级，身上的装备更是全套都散发着紫光，全部是罕见品质。亡灵法师扬手一挥，一只只骷髅从地上爬了起来。这些骷髅看起来品质增强了不少，身上的骨头都隐约闪烁着紫色的光泽，数量有着上百只。在亡灵法师身后更是出现了一只只骨妖，手上拿着弓箭与魔杖，属于远程攻击手。陆安眼中涌现出强烈的战意，技能恶魔之手释放。亡灵法师面前的空间突然破碎，足有1人粗的大手突然从空间缝隙中伸了出来。大手的皮肤呈现出紫黑色，上面还有着无数复杂的花纹。恶魔之手在陆安的控制下，如同捏小鸡一般，将亡灵法师一把抓了起来。亡灵法师的血条瞬间少去了1/5，并且被牢牢地限制在半空中。对于这个伤害，陆安还是很满意了，毕竟对方的等级还是高出了自己这么多，而且自己这个技能还是一个控制技能。不过要是自己在使用了恶魔附身的前提下，应该就可以直接秒杀了吧。陆安摸着下巴暗暗想到。亡灵法师疯狂地挣扎着，想要摆脱束缚，见无法挣脱后，便立刻控制他的亡灵大军向陆安冲了过来。陆安也来了兴趣，大手一挥，恶魔大军立刻冲了上去，瞬间差距便展现了出来。每一只深渊魔物，哪怕是最低级的怨魂，现在的属性也能吊打一群亡灵生物。尤其是现在陆安没有刻意控制下，恶魔大军犹如冲入羊群的老虎，瞬间将亡灵大军冲得七零八落，最终被芬里斯咬掉了亡灵法师1半的身躯，结束了这场战斗。越级击杀试炼阴魂 X 讲虎，额外获得经验加20000，获得道具生命药剂小 X1，获得道具魔力药剂小 X1，获得道具20到40级通用技能卷轴 X1。陆安立刻取出卷轴，毫不犹豫的使用，搏一搏，单车变摩托，获得技能 X 恶魔融合。恶魔融合1级，可选择2种不同的恶魔生物进行融合，融合后各继承 50% 的实力，拥有2者的全部技能，持续时间半小时，冷却时间半小时。看起来似乎还不错，主要是拥有全部的技能。这样的话，要是将怨魂与3头地狱犬融合，相当于3头地狱犬的每一次撕咬都会造成特殊伤害效果，就是这个实力的比例太低了。陆安立刻选择一键满级。恶魔融合满级，可选择2种不同的恶魔生物进行融合，融合后各继承 100% 的实力，拥有2者的全部技能，持续时间1小时，冷却时间10分钟。陆安眼前一亮，这样的话3头地狱犬跟怨魂融合实力就不会受损了。尤其是想想莉莉丝跟丘利亚另一个末日守卫融合的话，体型应该也会变大吧？那到时候自己不就是小孩开大车？陆安眼中闪过一丝兴奋之色。陆安继续向下1层走去，高塔外众人渐渐感觉有些不对劲。我说，这个人挑战的速度让我有一种熟悉的感觉呢。差不多算下来，他的速度是每层15分钟左右。之前陆安好像也是这个速度吧？不可能，绝对不可能！他们训练营的人都出去了，而且陆安现在才20级吧？挑战40级的阴魂，再不济也都会在35级之后才敢去挑战吧？不可能是陆安的。有人在一旁悠悠道：“哼，你们是忘了陆安直接秒杀周以康的事是吗？”所有人瞬间沉默。正当这个时候，试炼高塔突然闪过了一丝光芒，李平的身形出现在试炼高塔之外。李平十分兴奋，自己居然真的刷过了第5层，简直是一个奇迹。幸好今天自己运气都不错，炸弹魔术接连2次开出了大小王，超水平发挥，这才成功拿下，并且还得到了3本技能卷轴。纯纯血赚。看见外面这么多人在围观，李平先是一愣，随后便明白了过来，下意识的便以为这些人都是来看自己试炼情况的，随即拱手大声说道：“感谢各位同学的关心，勉强通关第5层。”李平虽然嘴上说着勉强，但一颗头颅却高昂的扬了起来，等着其他人的夸赞。虽然地级5层的成绩榜上无名，可真的要说起来，算是一个很不错的成绩了。毕竟还有许多人虽然得到了资格，但是因为准备不足的种种原因，甚至连第1层都没通过的也大有人在。上榜，能够榜上留名的，那可都是人族的豪杰。等了2秒，李平才终于意识到了不对劲。第131章领域技能深渊领域。
李平惊讶地发现，其他人都把自己当傻子一样，看了一眼后，目光便又投向自己身后，并没有说任何话。不对劲的李平缓缓地转过头，看向了身后的试炼高塔。当看清高塔中还有一个人影，并且对方已经达到了第7层的时候，李平震惊地瞪大了双眼。这不可能！李平喃喃自语道。他记得很清楚，自己在进入的时候明明看过里面是没有人的，也就是说，这个人比自己后进入，反而现在超过了自己2层，并且看这个势头，可能还会继续往上冲。这种恐怖的实力，就算是现在大2这一届的第1名都不可能做到。李平十分肯定，他也总算明白了，为什么这些人都守在这里。莫名的李平心中一颤，脑海深处缓缓浮现出了一个少年的身影。虽然他不想承认，但是他在这种情况下只能想到这个人，是陆安，一定是他。李平的眼中惊骇莫名。从一开始陆安创建青龙社团的时候，他并不看好一个还没入学的新生侥幸创办的社团能有什么作为，或许过上很多年之后能够成为一个不错的社团，但是现在不过是刚起步罢了，却没想到对方能够在生存战中力挫百花公会，成功将百花公会的资源全部掠夺，甚至连自己之所以如此匆忙地开启阴魂试炼秘境，其实有很大一部分原因便是从青龙社团上感到了压力。自己以往一直看不起的那个魏里人就在青龙社团里面，一旦让他成长起来的话，自己是没有好果子吃的。李平看着试炼高塔中的人影，目光一阵闪烁，最终还是悄悄离开，决定先去将手上的资源全部换成钱，获得一个新的技能。对自己虽然提升也很大，但是太看脸了，如果自己运气不好的话，这3张技能卷轴都有可能打水漂。所以如果想要最大可能性的提升实力，最好的办法是先将它们全部换成钱，然后用来购买装备。一套合适的装备对现阶段的自己来说更加重要。半个小时后，剩下围观的众人都已经傻了。半个小时，高塔之上的那道人影已经又通关了2层，现在已经达到了第9层。这个恐怖的速度，几乎所有人都已经认定了这个人一定就是陆安。毕竟距离陆安创造上一个神话也才过去没几天。虽然大家都知道陆安的等级只有20级，但是见过了他秒杀周以康的那个画面之后，没有人再质疑陆安的实力。现在大家关心的是陆安这次是否又能打破地榜的记录。而在热心人士的挖掘下，也有人爆出了一条消息，称他在昨天看见了陆安回到学府，这也算是彻底坐实了这道身影的身份。有人羡慕地说道，这陆安简直人生赢家啊，既有魅魔相伴，又有如此恐怖的实力，才20级就能以这么快的速度挑战地级的阴魂试炼，那要是等他等级高了，就连8岐大蛇也能杀来玩玩吧。你们说这次他会花多长的时间通关呀？我赌4个小时，我觉得可能会慢一点。我看他现在基本时间都比较平均，算下来的话，差不多一关要15分钟的样子。而且他好像没有像之前那样再出现秒杀的情况了。看来哪怕是陆安想要通关地级试炼，也不是那么简单的。此刻高塔之上，陆安正一脸平静地看着第9层的试炼阴魂的匕首在自己的脖子处疯狂滑动，匕首与冰莲化作的铠甲疯狂相撞，发出了金石相交的声音。这个试炼阴魂的职业是噬魂者，类似刺客的职业，也是个老六，躲藏在房间的一角，等自己上来后才跳出来疯狂地攻击着自己。只不过现在在冰莲的帮助下，陆安连一丝痛觉都感觉不到。虽然噬魂者的攻击力在同级别中应该算是很强的，只可惜他面对的根本不是人，而是一条神龙，匕首不断切割，也只能给冰莲刮痧。技能研究的差不多后，陆安这才轻松解决了噬魂者。越级击杀试炼阴魂 X 白小小，额外获得经验加20000，获得道具生命药剂中 X1，获得道具魔力药剂中 X1，获得道具20到40级通用技能卷轴 X1。陆安深吸了一口气，将通用卷轴取了出来。现在20到40级的技能自己已经学了4个，分别是恶魔融合、恶魔之手、死亡缠绕、衰弱诅咒。理论上来讲，自己应该还有一个技能没有学习，一发入魂。一发入魂，陆安在心里默默祈求道。随后陆安中的卷轴突然自燃起来，一阵灰烬飘落。获得技能 X 深渊领域，居然真的一发入魂了，而且这好像是领域技能。陆安瞪大了眼睛查看相关属性。深渊领域1级，召唤深渊之力降临，覆盖已释放者身边100米的范围，领域范围内深渊生物属性获得 10% 全面加成，非深渊生物削弱 10%， 持续时间5分钟，冷却时间30分钟。一般隐藏职业都只有在3转之后才能够学习到领域技能，没想到恶魔术士这个唯一隐藏职业竟然恐怖如斯。领域技能都十分重要，尤其是在3转大佬之间的战斗中，谁能展开领域基本就赢了一半。低等级的领域是会被高等级的领域覆盖的，所以领域技能的熟练度更是重中之重。只不过陆安却没有了这个烦恼。一键满级，深渊领域满级，
召唤深渊之力降临，覆盖已释放者身边1公里的范围，领域范围内深渊生物属性获得 50% 全面加成，非深渊生物削弱 50%， 可自由释放。陆安的瞳孔骤然收缩，呼吸都忍不住加快了。在人类的历史上，从来没有听说过满级的领域技能，以往听说过的最强3转大佬也就只有7级的领域熟练度，覆盖的范围也只有700米，并且持续时间以及冷却都有不小的限制。第132章，陆安又双若着登顶了。而陆安的这个可自由释放是什么概念？就相当于这个领域技能如同陆安吃饭喝水这种本能一样，随心所欲，根本没有任何限制。陆安毫不犹豫，立刻开启了深渊领域这一技能。一股来自深渊的力量瞬间笼罩在陆安附近，幸好是在试炼高塔中，力量被限制在了秘境中，否则一定会被人以为是有什么深渊大 boss 降临了。天色瞬间变得有些昏暗，莉莉丝惊讶地说道：“主人，我突然感受到了很熟悉的气息，就好像这里是在我家一样。”莉莉安则是一声惊呼：“天哪！主人，我的属性怎么全部增强了？”其他恶魔也纷纷惊讶道。陆安却是闭上了眼睛，没有说话。这个领域技能的描述中似乎还隐藏了另一个信息。此刻陆安虽然闭上了眼睛，但是整个领域范围内的所有东西自己都了如指掌，就连此刻莉莉丝他们因为惊讶微微晃动的幅度，自己都能了然于心。陆安嘴角扬起了一丝笑意，自己似乎学会了什么不得了的技能呢？了解完自己的新增加的能力后，陆安开着深渊领域继续向下一层试炼走去。15分钟后，第10层的试炼阴魂在莉莉安的一边下抽成了碎块，获得道具生命药剂中 X1， 获得道具魔力药剂中 X1， 获得道具20到40级通用技能卷轴 X1， 获得装备是龙枪 X1， 获得道具传说灵魂碎片 X2。 咦，陆安忍不住发出了一声轻疑，这次爆出来的东西居然跟上次不一样，传说灵魂碎片竟然有2枚。陆安有些好奇的将是龙枪从背包中取出了出来，一抹金光差点闪瞎了陆安的眼，竟然又是一件传说装备。是龙枪，品质传说，力量加300，精神加100，敏捷加100，体质加300，可发动技能龙噬，吞噬低于自己等级的怪物，可获得对方的属性加成，持续1小时，冷却时间24小时，精英级以上的怪物无法吞噬。装备绑定陆安。陆安瘪了瘪嘴，虽然这件装备很好，陆安也能想象到曾经有一个强大的用枪职业强者挥舞着这把武器所向披靡，但对陆安而言，这就是废物。没事，拿回去找童蓉砸了分解，就当自己传说灵魂碎片，算算还差一个灵魂碎片，自己便能再打造一件传说装备。陆安还挺期待自己一身传说装备的感觉。陆安继续走向下一层挑战。试炼高塔外，有人惊呼道：“上榜了，上榜了！”那3座石碑中的地榜突然缓缓地发生了变化。陆安地榜第45，第10层，通关时间2个小时30分钟。看着陆安的名字出现在地榜上，众人虽然都已经有了一定的心理准备，还是有不少人道心受损。一阵哀嚎声响起，啊，感觉自己像个废物。别说了，我们都感觉自己像废物。2个小时30分钟，我觉得我就算是刷个普通的副本都没法这么快，离谱。唉，人比人气死人啊。其实陆安通关人级试炼对他们来说都还好，毕竟陆安的等级也达到了19级，还可以自我安慰一下。可现在陆安只有20级，也不过是刚刚达到地级试炼的门槛罢了，却能在地榜上留下自己的姓名，这让他们情何以堪。尤其是陆安通关的时间，更是深深地伤害了他们的感情。地榜的竞争其实比人榜还要多上不少，毕竟第1学年毕业就已经20多级了，就算在第1年就获得了秘境资格后，都会选择等级高点，有把握再去。这一点从地榜倒数5个都是第10层也能看出来。只不过陆安是因为通关时间太快，所以直接冲到了10层的最前面。陆安可不知道，不少学长学姐因为自己的行为开始怀疑自己，而是保持着一个十分稳定的速度，每隔15分钟便进入下一层。有了深渊领域加冰灵儿组合，陆安再也不用担心有老六了。还没上去，陆安便已经将试炼阴魂的位置了如指掌。15分钟后，陆安的身形出现在第12层。又过去了15分钟，陆安的身形出现在13层、第14层。下方观看的众人一阵发呆，太恐怖了！到现在这个等级的敌人，比起人榜而言，实力可谓是天差地别。毕竟拥有了更多的技能，组合起来更是令人防不胜防。但是这些仿佛都无法对陆安造成任何影响，依旧保持着15分钟一层，中途不休息，时间也不会延迟，不会提前。在地榜上的排名更是一阵飙升，有好事者故意将摄像头对准了榜单。每隔15分钟，陆安的名字都会向上攀爬好几位。到现在，陆安已经成功挤进了前10。看着试炼高塔上的人影，
有人默默倒计时着时间，10、9、8、1。话音刚落，陆安的身形来到了第15层，有人惊呼出声，陆安又双若着登顶了。原本地榜第一的林星河悄然变成了第2名，而位于第5的陆安升到了第1位。陆安地榜第一，第14层，通关时间3个小时30分钟。所有人都震撼地看着地榜上陆安位于最前段的名字，还没等他们反应过来，人榜上陆安的名字突然散出了一道金光，金光不断蔓延，竟然将地榜上陆安的名字勾勒到了一起，仿佛有一种冥冥之中的力量将陆安的名字圈了起来。随后整座学府的所有人均是心神一震，这些人不管是在上课还是在工作，又或者是如同童容一般在锻造装备，都感受到了一股奇特的波动。这股波动并不难理解，所有人都露出了惊容。童容猛干了一口酒，压了压惊，嘀咕道：好家伙，下次锻造前得先问问他刷不刷秘境了，差点把我装备给干废了。像还在上课的陆雪、苏苏青龙社团的众人均是一喜，作为社长的陆安实力更强了，这对他们来说自然是好事情。就连坐在办公室中向来波澜不惊的孙健都有些诧异，这是连阴魂试炼秘境都认可了陆安的实力吗？第133章，黑暗位面又出现暴乱了。这是连阴魂试炼秘境都认可了陆安的实力吗？从校长办公室的窗户向外望去，孙健正好可以看见微微冒出一个头的试炼高塔。陆安才20级就要打破地级的记录了吗？正当孙健这样想着的时候，高塔上突然流光大作，整座高塔再次变得晶莹剔透起来，琉璃的光彩耀眼夺目。塔身微微晃动，孙健有些失神，喃喃道：时代真的不一样了，自己以前费了多大功夫才成功突破了天榜的第15层，却没想到陆安能够在短短的1个月之内真的打破了人级和地级的排行榜最高纪录，而且这还远远不到陆安的极限。学院内的教师再次被惊动，迅速向阴魂试炼秘境赶去。孙健整理了一下自己的着装，也准备去看看，却突然皱起眉头，闭上眼睛，以心神与某个存在交流，片刻后喃喃道：居然是现在。掏出手机，孙健立刻联系了还在野外的聂成双。孙健只说了一句话便挂断电话。速回，黑暗位面又出现暴乱了。当当当，接连3声铜钟声响起，声音古朴苍凉，只是听声音便勾起了所有人内心的情绪，仿佛看见了人族先烈血洒大地的画面。而在阴魂试炼秘境外还在看热闹的一众学子与老师，在听见3声铜钟响起后，均是脸色大变。一位资历较老的老师喃喃道：接连3次，是黑暗位面那边又出问题了吗？黑暗位面那边不是有金龙大人镇守吗？怎么会出问题？不一定，那边的存在要是出手的话，金龙大人分身乏术，难免会有漏网之鱼跑过来，这些只能靠我们自己处理。上次黑暗位面出现问题都是13年前了吧？那次死亡的人可不少，希望这次……学生们更是心神不定，历史上临安城每次敲响钟声都意味着即将有一场腥风血雨，不少人更是压根没听说过黑暗位面这4个字。黑暗位面？那是什么东西？我怎么从来没有听说过？我听说过，好像在我们临安城下方有一处传送通道，是通往另一处黑暗位面的，那边的所有生物都是黑暗属性，同等级都算是无敌的存在。历史上尝试进入我们世界很多次了，据说之前有次还差点占据了临安城，不知道死了多少人才抢回来。末日，同级无敌。对，而且据说这种黑暗属性还可以被污染，虽然属性与技能都会增强，但是也会失去人类的情感。正当所有人乱成一团的时候，孙健的声音突然响了起来：华夏学府所有教师请于学府教务处集合，所有学生返回宿舍。请放心，我们早有准备。孙健的声音仿佛带有一种特殊的魔力，所有人紧张的思绪瞬间被安抚了下来。所有学府内的教师立刻前往教务处，而其他学生不论是在休息还是原本在上课的，也纷纷向宿舍走去。陆雪下意识地看向了试炼高塔，陆安还在里面呢，他还不清楚发生了什么事情。突然，孙健柔和的声音在陆雪耳边响起：放心，陆安在秘境里面很安全，他不会有事的。陆雪自然听出来了校长的声音，顿时放下心来，不过目光依旧难以从那座试炼高塔上移开。类似这样的通知也在临安城的各处响起，号召着所有居民前往各处的避难所。与此同时，一道白皙的魔法防护罩在临安城上空缓缓落下，将整座临安城以及周边的几个村落全部都保护了起来。是光系禁咒，圣域光护。临安城内有些慌乱的众人都认出了这出现在教科书上的技能，所有人顿时松了口气，这可是80级以上的强者才能释放的禁咒，只要在这禁咒的保护下，他们便都是安全的。并且在临安城的城墙上，那些一动不动没有任何生命气息的石俑突然抖动了一下，10多年来身躯上撒上的灰尘纷纷散落一地。
沉睡了这么多年的石俑在这一刻全部被唤醒，足有10多米高的石俑虽然有一些缺少了胳膊腿，甚至是脑袋的，但也丝毫不影响他们身上散发出来的恐怖气息。这是土系禁咒石俑守护！一阵欢呼声传来，这些石俑在他们看来就是无敌的象征，像以往出现的怪物袭击，仅凭这些石俑便能所向披靡，解决掉一切。这次应该也不会例外。紧接着，上百道强悍的身影冲天起，每一个人都穿着统一的深红色斗篷，气势更是惊人。立刻有人认出了他们，惊呼道：“是守卫者们！太好了，有这么多守卫者，就算是有怪物袭击，应该也没事吧？”有人比较乐观，看见这么守卫者，开心地说道。而年龄较大的一些人则想得更加深远一些，缓缓地摇头。既然都已经提前准备了这么多人，只能说明这次的情况很是严峻啊。守卫者是华夏官方成立的小队，每一个成员全都是已经完成了3转的强者，最差也是60级以上的强者。别看只有上百人，事实上正常的一个城市中只会有2-3名守卫者。临安城平时也只配备了30人，这还是因为最近黑暗位面一直不安分，所以提前通知了4周城市，让他们随时做好战斗准备，这才临时调配过来了这么多人。当然，这么做也是有不小的风险的，一旦4周的小城市真的发生怪物袭击的话，缺少了守护者的镇压，指不定会出什么岔子。不过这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毕竟黑暗通道一旦打开，临安城首当其冲，要是临安城真的沦陷，其他城市就更没有抵抗之力了。从城墙的最前方突然又缓缓地升空了8个身影，他们身后也穿着跟守护者相似的暗红色斗篷，唯一的区别是他们的斗篷边缘还镶嵌了一层金边，看起来更加华贵不少，并且他们的气势也远非守护者可以比拟。这8人中为首的是一名老者，要是陆安在场的话，一定会认出来。这名老者正是孙健，只不过此刻的他已经没有平时的弯腰驼背，反而腰杆挺得笔直，犹如一把即将出鞘的剑。第134章，黑暗通道开启，负面情绪侵染。看见为首之人是孙健后，所有人都兴奋起来。是孙老，孙老可是97级的4转唯一隐藏职业啊，这个实力放在咱们全华夏帝国来说都是第一吧？那当然了，孙老可是被公认的咱们华夏帝国的护国大神。除了孙老之外，剩下的那7个也都是赫赫有名的大佬哎。有人指着孙老背后一个虎背熊腰、穿着厚厚的盔甲的男人说道：“那不是号称战场无敌的尹威吗？”哇，还有他是最强辅助丁兰。稳了，今天这波稳了。高空之上的8人中，其中一位身穿白色工装的女子仿佛听见了下方众人的讨论，微微皱眉。丁兰凌空踏出一步到孙老的身边，轻声说道：“孙老，根据金龙大人的反馈，这次黑暗通道临时打开似乎没那么简单啊。”孙老双手背后，望着临安城远方摇头。黑暗通道既然在短短的12年内再度打开，只能说明他们一定做好了万全的准备，甚至想到了办法如何绕过金龙。身穿着厚厚战甲的尹威怒目圆瞪，他本来就是个急性子，最烦磨磨唧唧的，此刻忍不住说道：“那就堂堂正正的打一架吧，反正他们黑暗之主也过不来。”丁兰叹了一口气：“哎，哪里是那么简单的？”突然从众人下方又升起了另一道穿着红色斗篷的身影，径直向孙老飞去。聂成双终于及时的将其他学生送了回来。来到孙老附近后，聂成双有些不确定的问道：“孙老，陆安他？”刚一回来，聂成双便看见了阴魂试炼秘境的异常，有些担心的他第一时间向孙老确定。孙健点了点头：“陆安还在阴魂试炼秘境中，让他慢慢完成，这些事情交给我们来办就好，他还太小了。”聂成双沉默片刻后没有再说些什么，而是缓缓退回到了8人之后，回到了守护者该在的位置。远处的天边，一道黑暗光柱突然直插云霄。来了！孙健提醒着众人。伴随着光柱散开后，一种极端负面的情绪也随之扩散开来。这种情绪并不是纯粹的恶，而是挑动着你内心深处所有阴暗的想法，甚至就连光系禁咒都无法全部阻挡。这种情绪依旧散了进来。像孙健他们这些实力强大的守护者，内心自然无比强大，能够抵抗住这种情绪的侵蚀。可那些普通人却又不同，在这一刻，他们的内心都涌出了平时压抑着的负面情绪。每一个人经历过的事情不同，所以感受到的情绪也都不相同。但有一点，他们的感受却是一样的。这些负面情绪像一个无穷无尽的黑洞一般，一点一点的将你吸进去。无数藏在心底没敢说的负面情绪，在这一刻全部爆发。避难所中，一个男人双目通红，突然扬起巴掌抽在了身旁的女人脸上。妈的，你个婊子，偷偷给老子戴帽子，别以为我不知道，老子正在做财产公证，到时候让你净身出户。一个小男孩一把推倒了身边的小姑娘，抢走了她手里的巧克力。更有甚者，眼里充斥着嗜血的欲望，如同一头野兽一般要择人而噬。
他们大多都只是生活职业，没有经历过生死之间的意志锻炼，此刻也是最先表现出异常的人。一般战斗职业经常下副本锻炼，心智相对会坚定许多，在这种情况下也能掌控自己的意志，但是这也不是绝对的，一旦对方压抑在心底最深处的负面情绪远超他的实力可以压制的，在这一刻也会爆发。华夏学府青龙社团空间，所有学生都被要求返回宿舍后，青龙社团的成员便都回到了社团空间里的宿舍中。方言他们也在这里。夏荷叹了口气，陆安他在阴魂试炼秘境里面没关系吧？陆雪虽然心里担忧，但是脸上却没有表现出来，肯定的说道，校长专门给我打过招呼了，陆安没事的，等他通关了地级的秘境就会回来社团空间的。夏荷这才放下心来，那股极致的负面情绪也在此刻溢散到了华夏学府中，哪怕他们在社团空间里也受到了影响。陆雪他们都还好，只是微微皱眉，感觉身体略微有些不适应。原本在一旁沉默不语的苏苏突然跪在了地上，双手死死地抠在地面上，食指在地面上抠出了森森血迹。夏荷迅速来到苏苏面前，拍打着他的后背，想让他稍微舒服一点，结果正好看见了苏苏此刻的脸庞。啊！夏荷下意识地惊呼出声。在夏荷的印象中，苏苏一直是那个啃秘书不顾及形象的女孩子，除了战斗状态之外，其他日常的时候苏苏一直都是一副恬静的模样。可现在苏苏脸上的青筋暴起，一口银牙更是咬得死死的，豆大的泪珠更是不断涌出。在陆雪的号召下，几个辅助职业都过来释放了恢复清心的技能，只可惜想要对抗这种极端的情绪还是太过勉强。苏苏不断深呼吸着，想要摆脱这种情绪却都是徒劳的。幸好那8大强者中的丁兰意识到了不对劲，抬手释放了治愈技能，这才将覆盖到整座临安城的负面情绪清扫一空。那些被影响的人迅速恢复正常。苏苏无力地松开了手，直接倒在地上，大口喘息着。陆雪有些心疼地将他搀扶起来，放在床上让他好好休息。陆雪跟夏荷两人在床边相互对视了一眼，十分有默契的没有去问苏苏怎么回事。那种情绪他们两人都感受到了，但是这种经过禁咒削弱的情绪诱导对他们来说并不算难以承受。可苏苏的等级这么高，平时战斗经验更是丰富，按理来说承受能力也会更强，却反常的无法抵抗住那种诱导的能力，可想而知他内心深处隐藏了多么强大的负面情绪。高空上，孙健扫视身边的众人后微微点头，走。守护者众人的身影如同惊鸿一般向黑暗光柱的方向赶去。第135章，防范敌人还是回去救人。阴魂试炼秘境中，陆安对外界发生的情况浑然不知。此刻他正站在第16层上，饶有兴致地看着手上的一团白色的球状物体。刚刚通关第15层后，除了2个传说灵魂碎片之外，便还有这个东西。神圣精粹，特殊道具，特殊材料，蕴含了神圣精华的材料，对传说装备直接使用，使用后可将装备临时进阶至史诗装备，持续时间3天。也可与其他材料配合使用，或许可以使传说装备永久进阶至史诗装备。所以如果直接使用的话，就是一个史诗装备的3天体验卡。陆安第一反应就否定了这种使用方式，太浪费了。就是不知道配合其他材料是具体指的什么，这只能等自己出去后再问童蓉了，他应该知道。打定主意后，陆安将这神圣精粹收入了背包，继续向下一层走去。黑暗光柱中，一个个散发着强大气息的黑暗生物从光柱中走了出来，它们形态各异，有一些是人形，还有不少是动物的模样。每一个生物脸上的表情各不相同，有暴怒，有嫉妒，有怨恨，但是有一点它们是一样的，那就是它们身边均是一片黑暗，仿佛它们就是黑暗的代名词一般。这些黑暗生物昂起头，看向远方迅速接近的孙健等人，目光中闪烁着兴奋的光芒。孙健远远的便看见了这群怪物，没有丝毫犹豫，双手合一，一道金光闪过，技能万箭穿心发动，一柄泛着红光的长剑从孙健手上飞出，速度太快，甚至令人根本看不清，并且长剑在飞行的过程中还不断分裂，等到达黑色光柱前时已经分裂出了上万柄。每一柄飞剑在孙健的控制下，精准地刺穿了这些黑暗生物的心脏。这一击直接将黑暗光柱中走出的怪物消灭了绝大多数，只剩下少量的怪物瑟瑟发抖。孙健长出一口气，那上万柄飞剑合一，正要飞回孙健的手中时，一只纤细的手掌突然从黑色光柱中伸了出来，食指与中指轻轻夹住了飞剑。一道慵懒却又不屑的女声响起：啧，又见面了，12年不见，升到98级了啊，合不过来我们黑暗卫面一较高下。孙健脸色大变，立刻要操控飞剑回来。飞剑在对方的手指间不断扭动着，万道剑气绽放而出，鲜血四溅，但对方依旧将飞剑牢牢卡死，并且从飞剑上还传来了一股股极端的情绪之力，
想要诱导孙健跟他们一样堕入黑暗。丁兰立刻出手，对孙健施加了数个增幅技能，在增幅下，飞剑成功斩断了对方的10指飞回。黑暗光柱中的存在也不恼怒，反而是抓住了那半截断指，收回了黑暗光柱中。一阵令人毛骨悚然的啃食声发出，就仿佛对方将断指也吃掉了一般。孙健对其他人提醒道：“小心一点，虽然这种小型通道无法通过95级以上的强者，但是对方有着黑暗力量的加持，哪怕是等级远低于我等，也不可放松警惕。”说完后，孙健看向光柱，内心一片沉重。刚刚那个女人的声音，他已经认出来了。她叫龚雅丹，曾经是人族的一大高手，后来因为家族被人全灭，为了报仇，控制不住自己的内心情绪，被黑暗力量引诱后，成为了黑暗位面的一员。12年的时候，孙健还跟他交过手，那个时候他只有90级，但是凭借黑暗力量的加持，已经能跟孙健过招了。没想到12年不见，对方的实力竟然变得如此恐怖。要不是有丁兰的帮助，自己甚至都不是对方的对手。黑暗光柱中那个龚雅丹的声音再度响起：“这通道的限制可真麻烦，连打个架都打不畅快。也是时候了，启动种子吧。”话音刚落，整个华夏大地上突然接连升起了无数根黑色光柱，就连那个穿着战甲的尹威身上也出现了一条黑色光柱。尹威脸色一变，很快就找到了光柱的源头，是自己很早以前得到的一枚罕见品质的戒指。因为这枚戒指的属性还不错，又有一些特殊的意义，所以才一直留着，却没想到竟然跟黑暗位面有关。孙健扬剑一挥，剑气瞬间将那枚戒指击碎，那刚成型的黑暗通道也瞬间消失。孙健脸上阴晴不定，厉声问道：“这戒指你从哪儿得的？”尹威也明白事情的重要性，说道：“是我爱人送给我的，但这跟他没关系，因为是我跟我爱人年轻的时候偶然遇见了一个秘境，从秘境里面爆出来的。”孙健立刻明白了一切，黑暗位面不知道通过什么手段，将蕴有一丝黑暗气息的装备送入了这个世界，这就是他们所说的种子。虽然这些光柱看起来规模并不大，毕竟只是装备中蕴含了一丝黑暗气息，大部分光柱最多也只能支持20-30级的黑暗生物通过，但胜在数量够多，并且那种负面情绪也随之扩散开来。这些通道全部打开后，一定会造成不小的人员伤亡，而且更关键的是，如果成功引导了足够多的人爆发负面情绪，两个世界的排斥力也会减弱，这样下去，光柱的限制将会逐渐减弱，甚至最终连黑暗之主都能畅行无阻。正当孙健这样想着的时候，临安城内也爆发了7-8个强大的黑暗光柱，尤其是其中有一条光柱，从光柱大小来看，应该至少可以通过50级的黑暗生物，并且其位置应该正好在华夏学府内部。龚雅丹有些意外的声音响起：“哦，原来那件由我亲手灌注黑暗气息的传说装备刚好在你们华夏学府里面，那这就有意思了。你们所释放的防护禁咒对内部应该无效吧？”孙健心里一沉，他说的没错，那个光系禁咒的防御能力虽然很强悍，却仅限于对外。眼下临安城里面的战力根本不足以应对这么多黑暗生物，那你们可要做出选择了，是继续在这里防范着我们呢，还是回去救人呢？黑暗通道里那条纤细白皙的手臂再度伸出。第136章，多年不见，不知是否依旧坚挺。白皙的手臂再度从黑暗通道中伸出，刚刚被切掉的手指伤口已经完全愈合，就连断指都已经恢复。丁兰忍不住发出一声惊呼：“不可能！就算现在黑暗通道爆发，但95级的限制应该依旧存在才对，不可能这么快就消除。”如丁兰所说的一样，手臂伸出了一半后便停了下来，整个黑色光柱更是隐隐有崩溃的趋势。下一刻，一只乌黑的大手突然出现在光柱中。说来也奇怪，这黑暗光柱中明明是纯粹的黑暗，按理说孙健他们应该什么都看不见，可偏偏这只乌黑的大手出现时，那种黑暗的感觉甚至远超黑暗光柱，立刻引起了所有人的注意。尹威喃喃道：“黑暗之主。”孙老立刻说道：“这不可能，金龙一直将黑暗之主缠住的，这不可能是黑暗之主的本体。但不管怎么说，这只大手是黑暗之主的化身，只是在光柱上轻轻一点，原本隐隐有些崩溃的黑暗通道立刻稳定了下来。通道中突然闪过一道金光，一条硕大的龙尾闪过，将大手抽飞，隐约间还能听见一声愤怒的龙吟之声。丁兰欣喜道：“是金龙大人，金龙大人出手了。”孙健面色依旧沉重，虽然金龙出手打散了黑暗之主的手段，但是现在黑暗通道已经稳固，恐怕……正当孙健这样想着的时候，黑暗光柱中突然发出一声轻笑，原本被卡住无法通过的手臂竟然轻松穿过了光柱。紧接着，一只赤裸纤长的玉足出现在孙健他们眼前，虽然没有穿鞋子，但玉足上依旧没有任何泥土，如同刚下凡的仙女一般。很快，龚雅丹便出现在众人面前，一头肆意散开的秀发，看得出来并没有经过特意的修剪，但这反而为她增添了不少凌乱的美感。一双丹凤眼
右眼角处还有一颗美人痣，凭空生的几分魅意，并且他身上只有几条寸缕的丝带遮住了身体的关键部位，大片白皙的皮肤都裸露在外。龚雅丹96级暗影尊者。孙健脸色一变，对方的等级明明比自己还要低2级，但是仅从刚刚的交锋来看，对方甚至可以硬汉自己。要知道，越到后期，每升1级所提升的实力都是巨大的，90级之后的每一级都有着云泥之别。龚雅丹离开了黑暗光柱后，光柱中继续泛起了波动，紧接着其他几道强大的身影从黑暗光柱中走了出来，有一些强者的样貌还是人类，还有一些则是纯粹的怪物。一连又走出了10个94级的强大生物，站在龚雅丹身后。黑暗光柱中还在源源不断的出现等级相对较低一点的怪物，虽然等级平均算下来比孙老这边低不少，可是拥有黑暗力量加持的他们本来就可以越级而战，更别提拥有如此恐怖的数量。从气势上已经压倒了孙老这边。孙老并没有犹豫，当机立断喝道：所有守护者回归临安城，守护其他民众。聂成双看向孙老，心里明白孙老他们这是准备强行拖延助攻雅丹这些已经堕入黑暗的生物。光是这些顶级的强者，孙老他们就已经需要全力以赴才能应对，更别提之后黑暗光柱中可能还会继续出现的黑暗生物。可身后就是临安城，他们没有退路。所有守护者都露出迟疑之色，毫无疑问，临安城是很重要，可眼前的这8位强者更是华夏帝国的支柱，要是他们都离开的话，孙健他们迟早会被无穷无尽的黑暗怪物所淹没。蚂蚁多了也是能咬死大象的。见聂成双他们还没走，孙健有些着急说道：别忘了，还在秘境里面的人，我这把老骨头早就已经活得够久了，需要给他们留下足够的时间成长。聂成双愣在原地，但立刻便明白了孙老的意思。陆安还在临安城中，如果给陆安足够的时间，等他成长起来，一定能成为比孙老更强大的存在，到时候别说保护华夏帝国了，就算是联合金龙将整个黑暗位面掀翻也不是不可能。聂成双深深地看了孙老一眼，沉声说道：走。随后率先转头向临安城飞去。现在唯一的办法便是他们先将临安城内的光柱全部击碎，确认安全后再来支援孙老他们。时间就是决定胜负的关键，一刻都不能耽误。有聂成双带头，其他的守护者也转身向临安城飞去。龚雅丹双手束在身后，并没有出手阻拦他们的想法，反而是笑盈盈地说道：真好，这下就没有那些烦人的苍蝇来打扰我们了。孙老爷子，上次一见我可是想你的很啊，这么多年不见，不知道你现在是不是依旧坚挺呢？龚雅丹嘴上说的像是2个久别的情侣互诉衷肠，但言语中却带上了浓浓的肃杀之气。孙老手上的飞剑再度凌空，剑锋对准龚雅丹一众敌人，冷声说道：那就来吧。丁兰率先出手，技能光耀众生释放，一轮光球如同太阳一般缓缓升起，孙老以及其他人类强者身上都覆盖上了一层白色的光芒，属性获得了 30% 的全面加强，并且光球还对黑暗生物有额外 15% 的抑制效果。丁兰97级圣光执行者。97级的辅助职业虽然没有任何攻击手段，但是只要他还活着，便拥有着改变战场的能力。在群体技能附加下，孙老这边的气势立刻暴涨。龚雅丹抬起头看向光球，眼神中充斥着厌恶，冷声道：先把那个婊子杀了。他身后的强者们一跃而起，径直向着半空中的丁兰冲去。丁兰脸色不变，他只需要做好辅助的事情就好，自己的队友肯定会保护好自己的。尹威跟其他强者也纷纷出手，将这些黑暗生物拦截在半空中，而龚雅丹则是脚步轻抬，仿佛空中有无形的台阶一般，向孙老靠近。在他身旁，一道道黑暗如同墨汁一般浓郁覆盖了整片天空。阴魂试炼秘境中，站在17层的陆安眉头紧皱，心念一动，那枚黑暗护符便出现在陆安的手中，一道黑光冲天而起，甚至都直接穿透了整个阴魂试炼秘境，插入云霄。第137章黑暗生物入侵，陆雪的消失。此刻陆安手中的黑暗护符中正散发着源源不断的极端负面情绪，这些负面情绪不断拉扯着陆安的思绪，想要让陆安也堕入黑暗一方。只不过陆安自认为自己当前的生活还是很幸福的，很快便将这些情绪压抑了下去。这是什么情况？陆安有些纳闷，这枚黑暗护符是自己遇见的随机秘境中获得的第1件传说装备，属性加成还算一般，主要是技能加成太恐怖了。之前也一直以为是自己运气好，爆出了一件强大的传说装备，倒是从来没发现这件装备还有其他作用。一旁的莉莉丝看着光柱，下意识地升起了厌恶之感。主人，这是黑暗位面的气息，那群老鼠来这个世界了。陆安，黑暗位面。莉莉安补充道：是的，黑暗位面是一处特殊的世界，他们到处污染别的世界，以前也在深渊出现过。在他们的解释下，陆安终于逐渐明白发生了什么事情。黑暗位面是位于另一处世界的，他们就像是蝗虫，
会将所到的地方彻底拽入黑暗，以前也在深渊位面出现过，不过当时黑暗位面的实力并没有很强大，所以被打退了。没想到现在竟然来侵略这个世界了。陆安突然脸色一变，既然对方有手段能够在装备中动手脚且不被人发现，那么一定不止这一件装备。现在自己这里是因为身处秘境中的原因，光柱中虽然传来了怪物的嘶吼，但是并没有任何一只怪物出现。可外面其他光柱就没有这种限制了，换句话说，现在外界应该有不少的黑暗生物正在大肆破坏。陆安也尝试过将这道黑暗光柱打破，可自己面前的这根黑暗光柱似乎有什么特殊力量在保护，哪怕是泰兰德他们出手也无法破坏。陆安顾不得那么多了，陆雪他们可都还在外面呢，先出去再说。陆安不再试探试炼阴魂的技能，而是直接下达了死命令，直接击杀。以陆安现在的实力，速通的话甚至都不要1分钟，几乎是转瞬间，陆安便来到了最后一层。看着前方缓缓成型的最终 BOSS， 陆安心急如焚。一旁的莉莉丝已经将皮鞭高高举起，终于在莉莉丝一皮鞭抽下后，20层的试炼阴魂瞬间死亡。获得道具生命药剂大 X1， 获得道具魔力药剂大 X1， 获得道具20到40级通用技能卷轴 X1， 获得特殊道具时间沙漏 X1， 获得道具传说灵魂碎片 X5。 在陆安通关后，这座高塔再度发生了剧烈的晃动，塔身上的光芒没有遮掩，七彩光泽冲天起，甚至形成了一道光柱。七彩光柱直直的耸立上云霄，连带着云彩都被染上了颜色。只不过这次并没有人关注这里的情况。陆安出现在阴魂试炼秘境外，看着外面空无一人，陆安心里咯噔一下，果然出问题了，不然自己通关阴魂试炼秘境这么大的事情，不可能没有人过来查看才对。一旁的黑色光柱终于出现了波动，现在陆安已经离开秘境，也意味着原本压制在黑暗护符上的特殊规则消失了。一头浑身长满了青色毛发的类人形生物从光柱中走了出来。这黑暗生物虽然不是人类，但是所说的话语陆安倒是能够理解。终于来到这处世界了啊！你们这些孱弱的人类，在我把你们全部撕碎成渣之前，乖乖投入黑暗的怀抱吧。陆安眉头一皱，用鉴定术扫了一眼，发现对方只有40级后便失去了兴趣。莉莉安瞬间出现在这头黑暗生物附近，皮鞭高高扬起。这头黑暗生物脸上扬起不屑的表情，区区21级的废物也想伤害我。话音刚落，啪！这头最先出现的黑暗生物直接裂开，秒杀！越级击杀48级黑暗之人，额外获得经验加20000，获得材料黑暗结晶 X1。陆安身上一道金光扬起，快感瞬间来袭，忍不住发出了舒畅的呻吟之声。虽然这些黑暗生物看起来吓人，但是经验也高得吓人啊！这要是多来几只，自己的升级速度不是跟坐火箭一样？这玩意儿可比下副本快多了。黑暗光柱中联手走出3只黑暗生物，想要对陆安发动袭击，被莉莉安一发灵魂鞭挞，直接瞬秒。金光再度扬起，陆安下意识打了个哆嗦。23级了，这些黑暗生物的等级实在是太高了，被陆安单独击杀后给予的经验奖励也十分丰厚。陆安打开了手机，果然收到了无数条消息。方言，老陆你在哪儿啊？我们被通知野外扫荡终止了，好像出事儿了。下河，黑暗生物入侵了，注意安全。陆雪，我们在宿舍楼里，这里很安全，等你结束秘境试炼立刻过来。陆安松了一口气，知道他们的位置就好。陆安立刻进入了社团空间。现在因为黑暗护符在自己身上的缘故，就连那黑暗光柱也跟着陆安进入了社团空间。通天的光柱直插云霄，社团空间里面的众人均是慌乱一片。方言哆哆嗦嗦的拿着盾牌站在众人面前，咬牙说道：你们站我身后，妈的，这些黑暗怪物怎么跑这里来了？冉瑶你记得及时给我加奶啊！身后的其他人也都是严阵以待。魏丽人走到方言身边，什么话都没说，默默发动了技能模仿。魏丽人的职业与技能变得跟方言一样了，不过等级属性还是高出方言许多。很快陆安便来到了他们面前，当他们看清是陆安后，这才松了一口气。不知道什么时候他们已经养成了习惯，好像只要有陆安在，所有事情都能解决一般。正好有一只黑暗生物从通道中想要钻出来，才刚一冒头，守在一旁的莉莉丝已经一皮鞭抽下，将对方转换成了经验。青龙社团的众人一阵目瞪口呆，别人看见同级的黑暗生物都巴不得赶紧逃跑，怎么陆安这里连40多级的黑暗生物都不当回事儿啊？感情陆安是把黑暗光柱带在身上升级是吧？陆安看着这些熟悉的脸庞，眉头微微皱起。这些人里面并没有看见陆雪。第138章，亲手割下你的头颅，放在我娘的坟前。这些人里面，陆安并没有看见陆雪的身影。他如果在这里的话，不可能不出现的。陆安心里有了不好的预感。方言着急地说道：老陆，
刚刚苏苏状态很奇怪，离开了社团，你姐着急跟了上去。在他们的解释下，陆安的脸色越发阴沉。当黑暗光柱出现在临安城内部的时候，那种负面情绪也就避开了禁咒的削弱。原本苏苏就在爆发的边缘，再加上突然的刺激，导致被情绪占据了主导。陆雪是因为担心苏苏，所以跟了上去。你们在这里待着，要是老姐回来了，或者有别的消息，第一时间通知我。陆安扔下这句话后，便打算直接离开社团空间。一旁的魏丽人突然说道：“社长等等，我陪你一起去。”陆安下意识的就想要拒绝，毕竟魏丽人只有33级，虽然比自己高10级，但是实力却差了不少。不过想到他奇特的模仿技能，便开口道：“你试着模仿我。”魏丽人点了点头，立刻发动了技能模仿，身形都开始向陆安的模样转变，同时也立刻察觉到了陆安身边所覆盖的领域，惊讶道：“这是领域技能？”陆安点了点头：“你试试深渊召唤。”魏丽人扬手释放深渊召唤，面前立刻出现了一条裂缝，一只普通的红发魅魔从裂缝中飞了出来。只可惜这只魅魔虽然有着33的等级，但是4维属性却只有正常的800多点，甚至连陆安现在召唤的怨魂都打不过。在跟魏丽人确认后，陆安发现魏丽人所模仿的自己技能等级都只有1级，虽然职业强度还算不错，但是想要去面对那些强大的黑暗生物还是够呛。看来自己的金手指魏丽人无法模仿啊。这个职业确实有着很强大的地方，尤其是当他有等级优势的时候。陆安暗暗想到。不过既然知道魏丽人无法模仿金手指提升的等级，陆安便没有带上他的打算，让他们在社团空间中好好待着。陆安便离开了，重新出现在阴魂试炼秘境前，看着手机上的消息，陆雪依旧没有回复。他们能去哪儿呢？突然聂成双从天而降，一脸警惕地看着陆安身边的那道黑色光柱，紧张地问道：“你没事吧？”话音刚落，聂成双便看见黑暗光柱中走出的5只黑暗生物，只不过都还没完全脱离光柱，就已经被陆安召唤的恶魔大军一拥而上，尸骨无存。陆安身上的金光再度扬起。24级了。聂成双嘴角一抽，看来自己是想多了，哪怕是40多级的黑暗怪物，陆安应对的也十分轻松。说不定等这次的风波解决后，陆安甚至能够提升到39级2转呢。随后聂成双知道了苏苏的事情后，脸色一变，喃喃道：“坏了，他一定是回家了。”回家了？陆安眉头微皱，他家在哪里？聂成双犹豫片刻后说道：“临安城苏家，你听说过吗？那个搞商贸的苏家。”苏苏是苏家的人？这次轮到陆安惊讶了。临安城的苏家近年来兴起的一个搞商贸的大户，家大业大，虽然没有什么战斗职业的强者，但家底丰厚，也请了不少保镖。而苏苏给陆安的感觉更像是那种贫苦人家里面出来的孩子，一点都没有大家小姐的毛病。聂成双一把拉起陆安冲天起，来不及说了，我们需要赶紧去苏府。从天上飞过，陆安低头便看见了学府外面的一片狼藉。之前一直在学府里面被引诱出负面情绪的人相对都还比较稀少，所以还不觉得这件事情的严重性。可此刻看到临安城中普通人的模样，陆安顿时忍不住心惊。街道上俨然一副世界末日的景象，有人在大街上强行交合，旁边还有人在围观，任由那名女生哭喊都没有任何人帮她，也有人嚎啕大哭，不知道似乎想到了什么伤心的事情。每个人都有他们最恨的对象，却又因为种种原因无法报复，只能将这种情绪压抑在脑海深处，现在全部被引诱了出来。更别提从黑暗光柱中钻出来的黑暗生物，虽然他们的等级不高，可是耐不住这些居民大部分都只是生活职业啊。这些生活职业的居民犹如猪狗一般被屠杀，鲜血在大街上到处都是。陆安看向那些被情绪引导的人，忍不住问道：“要是他们继续这样下去会怎么样？”聂成双眼眸暗淡了几分，说道：“现在他们还只是被情绪影响，要是继续下去的话，他们最终会沦落成为黑暗生物的一员。那苏苏他，所以我们需要尽快找到他，否则一旦他真的完成了转变，一切都晚了。”聂成双带着陆安从上空飞过，想要尽快赶到苏府。苏府中，陆雪十分无奈地看着前面的苏苏。苏苏此刻面目狰狞，双目中充斥着愤怒与仇恨，匕首横在一个大腹便便的中年男人面前。地上还有苏家高价请来的保镖，躺得横七竖八，鲜血从脖颈处潺潺流出。至于那个中年男人名叫苏学海，便是苏家的家主，仔细看起来眉眼之间似乎与苏苏还有些相像。此刻苏学海已经被四周的尸体吓破了胆子，已经淬毒的匕首更是横在自己脖子上。苏学海强装着镇定说道：“苏苏，听爹的话，松开。”陆雪眼中闪过惊讶之色，他一直跟着苏苏过来，运气还算不错，没有遇见任何黑暗怪物。苏苏并没有伤害他，目标径直向着苏府而来。虽然看见苏府的时候心里已经有了猜测，但此刻从苏学海嘴里说出来，还是让陆雪感到十分惊讶。苏苏激动的大喊道：“你不是我爹，
你这个禽兽！苏学海心里咯噔一下，装糊涂道：“苏苏，你在说些什么？爹花钱送你上学，你就这么对你爹吗？快把刀放下！送我上学？哼，你就是想让我成为苏家的打手。我早就已经知道了，我这么努力的学习提升等级，就是为了有一天能够亲手割下你的头颅，然后放在我娘的坟前祭奠她。”第139章，我可不同意你退出青龙。你别冲动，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的。苏学海还想狡辩，苏苏打断道：“不是我想的那样，我娘不是你买回来的性奴，我只是一个意外。你以为将这件事情能够藏得天衣无缝吗？你之所以送我上学，就只是因为苏府没有强大的战斗职业，而我又正好有一半精灵血统罢了。我就只是你苏学海想要用来巩固苏家的工具。”苏学海双眼咕噜噜的转着，不是这样的，你母亲她是爱我的，我也是爱她的。苏苏狰狞的笑了笑，随后在苏学海耳边轻声道：“骗子，你连给母亲立的坟墓都是假的。”话音刚落，苏苏手中的匕首已经划过了苏学海的喉咙，鲜血喷涌而出。苏学海的双手无力的挣扎着，生命随着血液一点一滴的消逝。苏苏看向陆雪，手中沾满鲜血的匕首突然无力的掉落在地，眼睛里更是忍不住流出了滚滚泪珠。我早就有报仇的能力了，但是我一直不知道要怎么面对他。我终于替我娘报仇了。苏苏压抑了这么久的仇恨在这一刻终于释放。从小时候他无意听见苏府的下人谈论这件事情，他就已经在心里立下了誓言，要努力提升实力报仇。可随着接触，他的心有些犹豫。苏学海在很多时候确实是将他当作女儿来照顾的，每一次苏学海对他突然的关心都让他无比痛苦纠结。虽然已经拥有了2转的实力，却迟迟下不了决心，直到这次黑暗通道的事情才成为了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这也是为什么以他的实力却会如此轻易被影响的原因。呆立在一旁的陆雪心疼地看着苏苏，下意识地张开怀抱，想要给他些安慰，却突然愣在了原地。只见苏苏原本清秀的脸庞的上突然冒出了一团团黑气，整个人的气质也陡然出现了转变，一股邪恶堕落的黑暗气息缓缓从苏苏的身上弥漫。这种气息浓郁的仿佛根本散不开，就连苏苏眼睛里流出的眼泪都变成红色的血泪，看起来极其瘆人。陆雪下意识地扔出了鉴定术，随即心中一惊。苏苏，黑暗精灵刺客41级。晚了，苏苏已经成为了黑暗生物的一员，就连他的职业都发生了转变，变成了黑暗精灵刺客。不过苏苏的状态似乎有些奇怪，他跟那些浑身散发着暴虐情绪的黑暗生物不同，他明显拥有更加清醒的神智。苏苏低头看了看自己身上散发的黑暗气息，没有再上前，嘴角泛起了一丝苦笑，对陆雪说道：“真是没用，最终还是没控制住呢。”陆雪沉默片刻后说道：“你可以跟我们回去学府，说不定学府内有办法解除这种变化。”苏苏摇了摇头，他清楚陆雪只是在安慰自己罢了，一旦成为黑暗生物是没办法解脱的。苏苏向陆雪摆了摆手，做出了再见的手势，而他的身形也开始逐渐消失，要跟四周的环境融为一体。他已经发动了技能隐匿，在消失的最后一刻，苏苏喃喃道：“真是不好意思，麻烦你了，回去告诉陆安，我可能没法继续待在青龙了。”刚说完，半空中突然传来了陆安的声音：“要说就当面给我说，让别人转达什么意思？而且我可不同意你退出青龙。”陆安从半空中跃下，在即将落地的时候，被莉莉丝一把抱住，平稳落地。听见陆安的话语，苏苏有些激动，不过他的身形已经彻底隐匿。看着陆安的身影，苏苏悄悄叹了口气，他不准备再跟陆安告别了，打算直接离开。陆安轻喝道：“深渊领域！”属于陆安的领域瞬间将苏苏的位置覆盖，凭借领域的特殊作用，陆安轻易的便发现了苏苏所在的位置。心念一动，莉莉丝抱住陆安瞬闪出现在苏苏的面前。看着近在咫尺的陆安，苏苏有些惊讶的撤去了隐匿状态，不明白陆安是怎么发现他的位置的。就连刚落地的聂成双眼里也闪过了一丝震惊，这是3转强者才会有的领域技能，没想到陆安才1转就已经学会了，而且似乎技能等级还很高，就连自己想要展开领域都有种被压制的感觉。看着苏苏脸上的黑色花纹，陆安沉声说道：“青龙社团只接受毕业退出，你只是被仇恨情绪引导了，我相信学府一定有办法。”苏苏眼里爆发出了些许希望，下意识地看向了陆安身后的聂老师。聂成双看着苏苏，沉吟了片刻后说道：“你的状态跟那些人不同，你是对他极致的仇恨，现在既然已经报仇了，你内心的仇恨其实已经消失了。与其说你是黑暗生物，其实更像是拥有黑暗之力的正常人。就算以你现在的情况去黑暗位面，你也会生活得很困难，不如留下吧，让我们想想办法。”苏苏看向一旁苏学海的尸体，陆安明白了他的顾虑，立刻说道：“根据华夏帝国对友好生物保护法的规定，
他竟然敢私下购买友好生物，满足自己的欲望，本来就犯了死罪，死了也是他罪有应得。苏苏依旧有些犹豫，他害怕自己要是再出现这种情绪，杀了别人怎么办？可是我怕我在。聂成双打断道：“不用担心，戴上这个手铐，这是专门研发用来限制力量的。戴上后，你跟一个1级的生活职业没有任何区别。”原本陆安还以为苏苏会有些犹豫，却没想到苏苏立刻接过了手铐，主动铐在了自己手上。这样也好，我努力提升实力，就是为了报仇。现在既然都已经结束了，做个普通人，我觉得也挺好的。听着苏苏的话语，众人都有些沉默。突然，一道黑光闪过，苏苏脚下出现了一个小型的黑暗光柱。聂成双惊讶道：“这是单向传送，是黑暗位面的强者想要强行把苏苏带回去吗？”苏苏有些无助地看向陆安，陆安冷哼一声，泰兰德立刻出手，手中的大剑重重挥下，准备凭借肉体力量直接将通道击碎。却没想到通道中突然传来了一道意外又有些欣喜的声音：“雪儿。”第140章，黑暗通道等于经验充电宝。雪儿，这条小型的黑暗通道中为什么会突然有人这样称呼自己？陆雪如遭雷劈，整个人呆呆地站在原地。这个称呼不是只有爸爸妈妈才会这样叫吗？而且那声音也唤醒了他记忆深处的东西。陆安此刻还浑然不知，毕竟他对父母的记忆基本等同于零，自然也就认不出声音以及特定的称呼。泰兰德的大剑已经重重劈了下去，一阵类似玻璃碎裂的声音传来。这个小型黑暗通道本来就只是单向传送，本来就不稳定，在泰兰德一击下彻底消失。陆安回过头才注意到陆雪的眼睛中闪着泪光。咦，老姐你咋哭了？陆雪摇了摇头，抹去泪水，强颜欢笑道：“因为知道苏苏能留下来高兴啊。”陆安将信将疑的喃喃道：“刚你们听清了那通道里面传来的声音吗？我怎么感觉里面有人好像在叫我秀儿呢？”好了，先把他们带回去吧，我还要清剿临安城里面的黑暗通道呢。聂成双边说着，还看了一眼陆安身边的那条硕大的黑暗光柱。莉莉丝他们一直尽忠职守地看护着这条黑暗通道，只要有黑暗生物冒头，他们都会在第一时间出手。光是来这儿的路上，陆安便已经又升了1级，25级了。这才多长时间啊，陆安就已经连升5级。想想自己20级的时候，想要升1级，起码需要去下副本磨1周才行。聂成双忍不住有些啧舌。陆安也点了点头。聂成双带着3人先回了一趟华夏学府，随后在陆安的执意要求下，带着陆安一同离开，寻找其他黑暗通道。黑暗通道十分显眼，那黑色的光柱如同一个指示器一般。很快，陆安他们便找到了第一处黑暗通道。这里算是临安城贫民窟，居住在这里的人，就算有战斗职业等级，最多也不超过15级。从黑暗通道中，如同潮水一般涌出了大量的黑暗怪物。这些黑暗怪物虽然等级不高，只有20级，但在这里无异于是一场屠杀。陆安他们赶到的时候，正好遇见了一只手持战斧的黑暗怪物，一斧剁掉了一个小女孩的脑袋。陆安眼神微眯，深渊领域立刻释放，附近1公里的所有动静路安全都一清二楚。陆安沉声说道：“东边200米地下室里面还有一家3口，南边520米的废墟下还有个小男孩。”聂成双犹如一枚人形炮弹般射出，优先将这些幸存者救下来。这些黑暗怪物的等级只有20级，陆安已经足以应对。只不过聂成双离开的时候，内心忍不住升起了个疑惑：陆安不是刚用过领域了吗？怎么这么短的时间又可以再度释放了？难道是自己有问题？自己不够持久？见聂成双离开，陆安单手向前一挥，除了守在光柱旁的莉莉安之外，其他恶魔全部四散，冲向那些黑暗生物。虽然黑暗生物的数量极其庞大，但是再多也耐不住被秒杀啊！就连陆安召唤的最不起眼的怨魂，在面对这些黑暗生物的时候，也是轻轻一作便能秒杀。更不用说拥有大范围杀伤能力的莉莉丝了。莉莉丝手中的皮鞭扬起，蓝色的灵魂之火迅速覆盖在鞭上，灵魂鞭挞甩出，莉莉丝面前的一大片黑暗生物全部死亡。而且这还没不是结束，只见这些倒在地上死亡的黑暗生物尸体部分突然泛起了诡异的红光，随后又重新站了起来，成为了莉莉丝忠实的打手。这是欲望奴隶。陆安下意识地打开了莉莉丝的面板，果然在技能栏那一项中多出了一个技能：欲望奴隶。被动，被击杀的敌方单位有 50% 几率成为欲望奴隶，拥有击杀者一般的属性值，持续时间30分钟。陆安大喜，之前在深渊中看见莉莉安触发过这个技能，当时还觉得在大规模战斗的时候比较好用，没想到莉莉丝达到25级的时候，竟然也拥有了这个技能。这些爬起来的欲望奴隶立刻又扑向了还活着的黑暗生物。陆安迅速向着黑暗光柱推进，同时也源源不断地向聂成双报着幸存者的信息。只不过幸存者寥寥无几，这一处贫民窟之前少说也居住了接近1万人，现在陆安却只找到了不超过20人。虽然肯定有一部分人是提前逃离了，
但是从地面上出现的有些粘稠的血红色物质来看，还有更多的人是被残忍的击杀，又被数量庞大的黑暗生物踩成了肉泥。很快，陆安便来到这处黑暗通道前。原本密密麻麻的黑暗生物已经被全灭了，反而是在陆安身边出现了一大群浑身散发着红光的欲望奴隶。聂成双刚刚救下了最后一个幸存者，赶过来看见这一幕的时候，差点以为是有别的怪物入侵了。将面前的黑暗生物彻底清扫干净后，陆安第一时间便注意到在掉落在地面上的一把大剑。黑暗的气息就是从这把大剑中散发出来的。只要摧毁了这柄大剑，这一处黑暗通道便会关闭。陆安迟疑了片刻，随后将这把长剑背在了背上。20级的黑暗生物源源不断地从长剑形成的黑暗通道中钻出，莉莉安都毫不留手的击杀。陆安的耳边响起了美妙的击杀提示音，经验条也迅速上涨起来。陆安的等级犹如坐火箭一般，已经升到了26级。虽然这些黑暗生物等级只有20级，但是耐不住，数量真的太多了，密密麻麻的犹如蝗虫一般。并且更加恐怖的是，那些被击杀的黑暗生物还都被转化成了欲望奴隶。不消片刻，这里便重新被怪物占领了。看着身处在怪物堆中如同 BOSS 一般的陆安，聂成双目瞪口呆。还能这么玩的？这黑暗通道怎么被陆安搞得跟一个经验充电宝一样，随时提升着陆安的等级，并且他身后的打手怎么还越来越多了呀？陆安来到聂成双面前，笑着说道：“走吧，咱们去把临安城内的黑暗通道全部拿下。”第141章6个黑暗通道，你是在集邮吗？临安城花柳街，只要是在临安城长期居住的人都知道这条街，毕竟这里算是官方默认的大保健一条龙服务街。没办法，这个世界的人精神都比较紧绷，毕竟无论是野外还是副本都会有生命安全的问题。好不容易幸存下来了，想要发泄自然需要场所，赌不如输嘛。以往这条街上到处都是露出一条白花花大腿的美女，不管你是喜欢什么熟女、人妻、萝莉、御姐，只要你给得起钱，这里都能搞到。只不过现在哪里还有原本的繁华，血腥味弥漫在空气中，断肢残臂到处都是。一个穿着暴露的女人瑟瑟发抖地躲在一张桌子下面，她本来是在这里接客的，谁知道那黑暗通道突然打开，涌出了大量的怪物。而更为恐怖的是，自己原本要服务的3个男人也跟疯了一般，拿着菜刀想要杀了自己。女人慌乱跳墙逃生，腿上的黑丝都已经被刮破，露出了白花花的肉体。在桌子下方，她捂住了自己的口鼻，小声呼吸，生怕被人发现。突然头皮上传来剧痛，女人被一双泛着黑暗气息的大手一把拉出了桌子，对方像拎小鸡似的将女人提了起来，四目相对。在她面前的是一个身高2米、有着猪鼻牛角的怪物，并且对方的眼神中还流露出了那种戏耍猎物似的情绪。女人惊恐的尖叫出声，下一刻，一抹红光闪过，抓住女人头发的大手松开了。女人半坐在地上，惊魂未定的大口喘息着，却看见自己面前身穿红色皮夹的莉莉丝。莉莉丝的一双红瞳中带着冰冷的情绪说道：“离开这里，远离所有黑暗光柱。”女人忙不迭站起身来，不断对莉莉丝鞠躬感谢，随后才赶紧逃命。远在另一条街道上，陆安并没有在意发生在这个女人身上的事情，在今天其实很常见。黑暗生物的侵入对于拥有强大实力的人来说，或许就是一场战役，但对于这些手无缚鸡之力的普通人来讲，简直就是一生的噩梦。虽然在一开始的时候，临安城便已经有所准备，提前设置好了避难所，可一方面依旧有少量不信邪的人会选择不在意，毕竟禁咒都已经释放了，按理来说应该没有什么危险了，这是人们的思维惯性。另一方面，虽然人都聚集到了一起，同样的黑暗通道开启的位置也就会十分接近。陆安他们刚刚才从一处避难所过来，那里便是人流量太多了，有3件带有黑暗之力的装备，3条黑暗通道造成了极大的伤亡。现在陆安身上算上黑暗护符，已经有了5件拥有黑暗之力的装备。不过另外4件装备的属性虽然还算不错，但现在陆安却是有些看不上眼。之所以收起来，就是为了经验充电宝。陆安身边已经有着无数只欲望奴隶，密密麻麻的犹如蝗虫过境一般。而陆安的等级更是飙升到了29级，马上都要突破到30级了。一旁的聂成双头皮都麻了，这是什么怪物啊？正常大2的学生才会达到这个等级吧？看着这条黑暗通道前围着的密密麻麻怪物，陆安嘴角扬起一丝冷笑，大手一挥，恶魔大军以及无数欲望奴隶便扑了上去。哪怕只是继承了莉莉丝一般属性的欲望奴隶，也拥有着高达7250的思维。陆安简直就像个 bug， 明明只有20级的黑暗生物，被击杀转化后的欲望奴隶甚至可以跟5、60级的强者掰手腕，而且最为重要的是，这种召唤出来的生物不需要消耗陆安任何东西。等到过了30分钟后，他们身上的红光便会自动散去死亡。在那之前，他们简直就是陆安最好用的杀戮工具，甚至都没超过10分钟，这处黑暗通道周围的黑暗生物便被陆安扫空了。陆安捡起地面上的一枚散发着黑暗之力的戒指，
抬头看向四周，整个临安城的黑暗通道已经全部被扫荡一空，除了陆安身上的这6件黑暗装备，其他的都已经被守护者们纷纷破坏。此刻那些守护者们也赶了过来，看见陆安身边那6根黑暗光柱，都是忍不住愣神。好家伙，这是在集邮！不过他们很快便注意到了一旁的聂成双，便没有再多说什么。聂成双对其他守护者说道：“现在黑暗通道暂时清除，通知执法队成员维护秩序，情绪影响应该等我带着陆安离开禁咒保护范围就会削弱。”是。陆安看向临安城外的那根最大的黑色光柱，眼中充满了战意。刚刚在路上，陆安便已经跟聂成双商量好了。聂成双看着自己拥有着如此恐怖数量的欲望奴隶，也妥协了，可以带自己过去。不过有一个条件，自己不能冒险，只能远远的用欲望奴隶清理最外围的黑暗生物。陆安自然不会拒绝。聂成双一把抓住陆安，他们身后的斗篷泛起波动，迅速升空。一众守护者向着孙老他们的位置赶去。聂成双内心也十分忐忑，虽然有着陆安的帮助，清理黑色光柱的速度已经算是很快了，但这次孙老他们面对的敌人实在是太强大了。聂成双还是担心孙老他们会出事。陆安甚至都能听见聂成双心跳的飞快。很快，陆安便感受到了前方传来的剧烈波动，以及地面上那漫山遍野的黑暗生物。聂成双脸色大变。高空上，那暗红色斗篷的强者只剩下了6个人，正在被等级5、60级的黑暗生物不断骚扰。仔细看去，人类的8大强者中，实力相对较弱的2人已经死亡，剩下的那6人状态也不是很好，就连孙老的胳膊上都有一条硕大的伤口，正在源源不断的流着鲜血。不过那些黑暗也付出了不小的代价，就连龚雅丹的半边身子都被孙老削没了，内脏器官都甩了出来，但他脸上却并不恼怒，伤口上泛起一层浓浓的黑雾，被削去的血肉迅速开始复原，就连他的血条都恢复满了。龚雅丹饶有兴致地看着孙老，将手指含入嘴里，他那白皙的手指上沾染着一抹猩红的液体，那是孙老的血液。第142章，剑乃兵器之王。龚雅丹刚刚品尝着孙老的血液，却突然脸色大变。他看见了那铺天盖地的欲望奴隶，气势甚至都快赶得上自己这一方的黑暗生物了。其实按理说，莉莉丝他们只能转化一半的敌人，从数量上来讲应该比不过对方。不过哪怕是在黑暗世界中，实力处于底层的生物永远占大多数，而这些生物在被击杀后又会获得莉莉丝他们一半的属性值。虽然离龚雅丹他们这些强者还差得远，却足以清扫四周实力相对较弱的生物。孙老他们在看见欲望奴隶的时候，一开始也是心里一沉，以为是龚雅丹他们搞出来的手段。不过当他们发现龚雅丹也同样震惊，以及这些新出现的怪物在清扫黑暗生物时，6人这才精神一振。原本他们凭借丁兰的技能倒是勉强能够拖延住龚雅丹他们，可奈何不住他们的手下太多了，光是5、60级的黑暗生物都源源不绝。虽然这种等级的生物对孙老他们来说也只是挥手便能秒杀，可是数量太多，就算是挥剑也会消耗不小的体力。更何况还有龚雅丹他们一直在旁边虎视眈眈，犹如隐藏在黑暗中的杀手，只要你稍微露出破绽，便会上来要你的性命。陨落的另外2名人族强者也都是因为这个原因。聂成双按照一开始商量好的，将陆安在1公里以外的位置放下，随后守护者们迅速驰援。守护者聂成双前来报道，守护者唐爽前来报道，守护者，一连上百个震耳发聩的报道声吼出，暗红色的斗篷从天边划过，犹如数百颗正在燃烧的陨石。得到支援的6人顿时大定，尹威挥动着手里一根粗壮的棒子，将身边的一群黑暗生物砸成了肉泥。来，让我们一起把这些杂种送回老家。陆安遥遥听见聂老师他们的高呼声，只觉得心神一阵激荡，手心里已经提前将一枚道具攥得死死的。时间沙漏，一次性道具，可暂停时间长河，借用未来自己的力量发动一击，使用后道具摧毁。这是自己通关地级阴魂试炼秘境获得的道具，只可惜只有一次出手的机会。战场中有了聂成双他们这些新鲜的战斗力加入，再配合上陆安控制的欲望奴隶，场面终于被控制住了。四周的黑暗生物开始迅速减少，而孙老也终于能抽出身面对龚雅丹。孙老身上的剑气激荡，一道无形的领域瞬间铺展开来，占据了四周700米的范围。剑皇领域，孙老手中沾染着大量鲜血的长剑脱手而出，在空中轻轻一抖，剑鸣之声不绝于耳。被孙老覆盖范围内的所有物品，在这一刻仿佛都成为了一把剑，哪怕只是一株草，也散发着凌冽的剑气。龚雅丹眼神微眯，毛孔都竖了起来，自己已经被恐怖气机锁定，这至少是7级的领域技能。龚雅丹身上泛起了浓浓的黑雾，黑暗领域释放。以龚雅丹中心，一道黑光铺天盖地的涌出，2个领域相互叠加，竟然诡异的共存了。2个领域交接的位置，一道道剑气不断的切割着黑光，
只不过双方就像两个势均力敌的军队，虽然相互有摩擦，却无法做到压倒性优势碾压的地步。孙老眼中闪过了惊讶之色，领域之间会相互排斥，高等级的领域技能一定可以轻松覆盖低等级领域。眼下的这种情况，只能说明龚雅丹竟然也同样具备了7级的领域技能。不过孙老身躯挺直，强烈的自信涌现而出，哪怕是同样的7级领域，剑皇领域也一定是最强的领域。剑乃兵器之王，孙老双手合一，长剑凝聚着世间万物的剑气，向着龚雅丹的位置重重斩下。无形的剑气撕裂空间，庞大的气势压得龚雅丹根本无法动弹。剑气如虹，如同一道闪电般劈入了黑暗领域。眼看着这一剑即将命中，龚雅丹嘴角却突然浮现出了一丝嘲讽的笑容，刚刚舔舐的鲜血被他用舌头包裹着伸了出来。技能血缘置换，孙老下意识就察觉到不妙。下一刻，一股无法抗拒的力量传来，孙老的位置与龚雅丹竟然突然互换了。龚雅丹出现在半空中，而孙老则需要面对由自己释放的这恐怖一击。无奈之下，孙老只能强行中断了自己的领域技能。庞大锐利的剑气顷刻间化为无形，变成了一股拂面清风。孙老转过身，看清面前的情况时，眼神骤然收缩。龚雅丹并不只是用这一招来躲避攻击，在刚一出现在上空的时候，龚雅丹便迅速扑向了丁兰。他的手上泛起了一层刺眼的黑光。孙老之前受伤就是被他这一击导致的，要是真的打在丁兰身上，说不定能够直接秒杀丁兰。龚雅丹看着有些慌乱的丁兰，眼里闪过了冰冷之意。只要这个辅助死了，就算来了上百名守护者也是没用的，胜利一定是属于伟大的黑暗之主的。眼看着龚雅丹一掌就要落在丁兰身上，却没想到一道暗红色的身影出现在龚雅丹面前，硬生生地抗住了他的这一击。等丁兰看清是谁后，发出了一声惊呼：“尹威！”出现在丁兰面前的正是尹威，他算是这群人中的坦克了，可即使是他在硬吃了这一击后，血条也依旧跌落了1/3。尹威吐出一口鲜血，挥舞着手上的那根棒子向龚雅丹砸去。龚雅丹目露不甘之色，知道自己最佳的机会已经没了，要是自己再不离开，等孙老再回来，自己就成了瓮中之鳖了。龚雅丹大手一挥，一道黑光笼罩在他身上，在黑暗领域的覆盖下，他竟然悄然消失在半空中。持剑刚飞上来的孙老扫视着四周，想要将龚雅丹找出来，只可惜刚刚自己的领域已经被强行解除了，否则凭借领域的话，应该可以很轻易的找到龚雅丹。隐藏在黑暗中的龚雅丹手里突然出现了一颗不断跳动的心脏，这颗心脏看起来隐约有些透明，其内部更是有着几滴精血，闪烁着金黄色的光泽。第143章，那弟弟给你看个更大的惊喜。自从这颗心脏出现在这片天地中，所有人的心都为之一颤。心脏的每次跳动都如同一柄巨锤敲击在众人心头。虽然看不见龚雅丹的位置，但所有人心里都隐约升起了强烈的危机感，仿佛下一刻就要面临生死危机一般。这种感觉就连远在1公里之外的陆安都能感受到。龚雅丹冷笑道：“准备迎接黑暗之主的伟力吧。”说完后，龚雅丹突然用力捏碎了这颗心脏，心脏中的那些金色精血瞬间融入了龚雅丹的体内。龚雅丹的等级也迅速暴涨，从原本的96级步步攀升，澎湃的气势甚至连黑暗领域都无法隐藏。97级、98级、99级，在所有人震惊的眼神中，龚雅丹的等级竟然直接飙升到了99级，气势不断拔高，似乎在冲击100级的限制。这力量来得太过突然，龚雅丹脸上忍不住露出了痛苦与享受的双重表情。不过最终还是没有突破到100级，卡在了99级，无法再度提升。龚雅丹不敢置信地看了看自己，感受到自己身体中所蕴含的强大的力量，脸上露出了癫狂的笑容。这便是黑暗之主赐予自己最珍贵的赏赐，让自己拥有超越凡俗的力量。龚雅丹伸出手指向孙老的方向轻轻一点，孙老下意识地举起手中的武器想要抵抗，刚蔓延出的剑气却被对方这无形的意指直接击穿。噗嗤，孙老的左肩出现了一根手指头大小的血洞，鲜血瞬间涌出，将孙老的衣服染成了红色。龚雅丹脸上露出了满意的神色，一双美目看向孙老说道：“黑暗之主对你还是很感兴趣，现在成为我们黑暗卫面的一份子，我可以饶你不死。”华夏学府食堂中，一名光头大叔站在门口，正是金三。他遥遥地望向龚雅丹的位置，虽然距离间隔很远，但金三的视线似乎没有受到任何阻拦。他眉头紧皱，喃喃道：“金龙那家伙在干什么？为什么黑暗之主还有余力可以取出自己的精血？要是这个疯女人真的突破到100级，那反而倒还好办了。只有99级，我也没法出手啊。不管了，再怎么说，冰灵儿也是他金龙的女儿，我就不信他能忍得住看她受到伤害。”金三的目光转而看向陆安，随后也被吓了一跳。
这小子的等级怎么突破到了35级了？昨天来吃饭不是都才20级吗？他想干嘛？要去战场中心找死吗？看着陆安快速接近战场的身影，金三脸上露出了焦急之色。想到冰灵儿是陆安的宠物，要是陆安真的搅和进去死了，冰灵儿也就死定了。金三顾不了那么多，身形猛然变化成了圆形，一条身长足有100丈的黄金圣龙出现原地，如同黄金一般的鳞片闪闪发光。黄金圣龙的气势瞬间弥漫出，所有人都能感受到金三那强大的实力，甚至超过了宫雅丹99级的气势。金三的实力已经达到了100级之上。金三下意识便想要飞过去救人，可下一刻天空中瞬间乌云密布，一击天雷便直接劈了下来。金三瞬间变回了人形，浑身焦黑，嗨咳，一咳嗽更是有着大量的黑烟冒出。娘的，限制还这么严格！黑暗通道附近，宫雅丹收回了目光，朱唇轻启道：“蠢货，要是100级之上能随便发挥实力的话，黑暗之主早就亲自过来了。”孙老反倒是有些感动。金三并不是华夏的护国神兽，跟自己的关系也一般，没想到在自己遇到危险的时候，对方竟然不惜受到反噬，也想出手帮忙。宫雅丹伸出白皙的手指，在天上一抹，丁兰所释放的光耀众生竟然直接被破去了。原本一直高挂在天空的小太阳迅速消失，眼前的光线也再度暗淡了起来。所有黑暗生物身上的限制都被解除，而孙老他们的心则是沉了下去。宫雅丹一把掐住了丁兰的脖颈，有些厌恶地说道：“圣光执行者，令人恶心的圣光啊！”宫雅丹手上泛起了黑色的光芒，就要对丁兰下死手。所有人大惊失色，接连释放技能，想要阻拦宫雅丹。可不论是孙老的长剑，还是尹威扔出的大棒，均是被宫雅丹一只手轻松化解。眼看着宫雅丹泛着黑光的手掌即将拍在丁兰的头颅上，众人内心均是涌起了一丝无力感。下一刻，他们却突然听见了一个声音：“灵魂震爆！”宫雅丹的身形一滞，竟然陷入了强制眩晕的状态。孙老他们来不及思考是谁出手的，趁着这1秒的时间将丁兰救了下来。等到1秒过去后，宫雅丹手上已经空无一物。宫雅丹那狭长的双目微微眯起，转过身向声音传来的方向望去。聂成双惊呼道：“陆安，你怎么跑过来了？”孙老更是露出了紧张之色。要是给陆安足够的时间，或许可以改变战局。现在上来夭折的话，那自己根本无颜面对华夏学府已经死去的历任校长。陆安的身边围绕着一大群恶魔以及大量的欲望奴隶，虽然他们这些强者身上弥漫出的气势十分强大，陆安却仿佛完全不受影响一般，行动自如，甚至敢对宫雅丹出手。宫雅丹喃喃道：“只有35级，竟然可以打断我，有点意思。”话音落下，陆安突然感觉到了极强的危机感，仿佛被猛兽盯上了一般。宫雅丹在空中抬腿向前一步，下一刻竟然直接从黑暗护符的黑暗通道中走了出来。孙老、聂成双他们脸色大变，没想到宫雅丹竟然可以通过这种方式移动。宫雅丹刚一出现，便露出了惊讶之色，35级就拥有领域技能，而且等级还在7级之上。啧，小家伙，你可真是给了姐姐好大的惊喜啊！靠近陆安之后，宫雅丹才发现自己的黑暗领域已经完全被压制了，根本无法展开。仔细看去，便能看见陆安身边的空间都有些模糊。陆安嘴角扬起一丝冷笑，右手从裤子里掏出了东西。那弟弟给你看个更大的惊喜。第144章，未来一角，陆安的实力。宫雅丹发出一声冷笑，现在自己的等级已经达到了99级，就算是孙老想要出手救下陆安，自己也有绝对的把握可以抢先击杀陆安。陆安右手平摊，露出了手心中的道具，那是一个巴掌大小的透明沙漏，隐约能够看见里面的沙粒正在缓缓滴落着。宫雅丹眼神骤然收缩，这不可能只是一个普通的沙漏，里面的沙粒连自己都感到心惊。这是特殊规则类道具。宫雅丹立刻出手，一双白皙的玉手向陆安手中的时间沙漏抓了过来。只不过宫雅丹的速度虽然很快，但还是比不过陆安发动技能的速度。时间沙漏立即发动，那枚小巧而又精致的沙漏突然破碎，沙粒溅射而出，整个时间仿佛都停滞在了这一刻。宫雅丹白皙的手指正停留在沙漏上方，眼中有着毫不掩饰的杀机。四周所有的一切都静止了，孙老也才刚刚控制飞剑射来，就连那仿佛无坚不摧的飞剑此刻也停留在了半空中，甚至就连陆安召唤的恶魔大军此刻都处于被静止的状态。只有陆安作为道具的使用者还拥有着行动能力。从沙漏中溅射出的沙粒径直飞向天空，在天空中竟然形成了一道时间长河。原本的沙粒成为了长河中的一部分，看着这条时间长河，陆安露出了痴迷之色。仔细看去，长河中并没有河水，而是奔涌而去的沙粒，这些每一颗沙粒都是一段别人的故事，令人忍不住想要探寻个究竟。突然，时间长河上一道身影缓缓浮现，对方戴着一张暗金面具，
将自己的面容遮掩得严严实实，身后穿着一件暗红色的斗篷，仔细看去，斗篷的边缘还有一条条金边。而他身边的景象此刻也隐约投射出了部分，那是一片黑暗，仿佛什么都没有，更是透露着令人沉沦的黑暗气息。陆安脸色一变，未来的自己究竟是什么人？为什么感觉自己好像在黑暗位面？未来的陆安刚一出现，便已经知道发生了什么，毕竟这些都是他曾经经历过的一切。未来陆安抬了抬手，立刻便感受到了那股限制的力量。喃喃道：差点忘了，现在百级之上的力量不能出现。沉吟片刻，未来陆安还是释放了技能。天空中突然毫无由来地劈出了数道天雷，全部落在了未来陆安的身上。未来陆安的身形略有一顿，但技能依旧还是成功释放了。而被天雷劈过的未来陆安身形也越发涣散，眼看着时间长河上的未来自己即将消失，陆安有些焦急地问道：未来发生了什么？你为什么在黑暗位面？未来陆安缓缓摇头，似乎并不准备告诉陆安什么信息。正当陆安失望之际，未来陆安却突然缓缓开口说道：看好老姐，别让他进入黑暗位面。陆安身躯一滞，未来老姐进入黑暗位面了，变成了如同龚雅丹一般的怪物。陆安还没来得及再问，未来陆安的身形彻底消失，原本被暂停的时空也重新成了正常状态。对于龚雅丹他们而言，刚刚所发生的事情他们是浑然不知的，只不过龚雅丹注意到了陆安手中的沙漏已经彻底损坏，一道道黑暗气息幻化成了大手蔓延而出。孙老大惊失色，太快了，龚雅丹突破到99级之后的速度实在是太过惊人，就连他的飞剑都无法救下陆安。看着前方的那个少年身影，聂成双心里充满了自责。一开始自己就不应该带他离开临安城，不管怎么说临安城都有禁咒保护，就算他们全都死了，也一定会换掉不少黑暗生物。这样就算这些黑暗生物真的占据了这个世界，只要留下一点点时间给陆安成长，都依旧还有机会。就当他们以为陆安这次必死无疑的时候，一条空间裂缝被撕裂开来，一道亮丽的红色的身影跃出挡在了陆安面前。那些强大的黑暗气息在这道身影面前纷纷退去，仿佛知道不是对方的对手一般。一个身高接近2米的未来莉莉丝手持蓝焰皮鞭，眼神冰冷地看着龚雅丹。站在未来莉莉丝身后的陆安隐约能够从侧脸看见她冰冷的脸庞上还有着一道道玄奥的符文。这些玄奥的符文并没有影响莉莉丝的颜值，反而令她原本就充满魅惑的气质更加增添了些许诡异的气质。所有人都是一惊，这个未来莉莉丝明显不对劲，光是能够逼退龚雅丹的黑暗大手就已经说明了许多东西。聂成双第一时间扔出了鉴定术，却根本无法查看到任何信息。聂成双大脑宕机，这是什么情况？以往虽然陆安不允许查询召唤兽属性，但至少等级的信息还是能够看见啊，怎么连等级都看不见了？聂成双下意识地看向了孙老，没想到孙老也是一副震惊的表情。孙老比起聂成双感受的更加直观，突然出现的未来莉莉丝气势比起他甚至都还要强上不少。陆安的恶魔大军中，现在的莉莉丝更是惊讶地张大了嘴，喃喃道：这是未来的我吗？未来的我竟然能成长到这种层次，这甚至已经远超母亲的力量了呀！陆安看着莉莉丝脸上的符文，露出了思索之色。这符文陆安认识，末日守卫的魔镜，那也就是说，眼前的未来莉莉丝应该是跟末日守卫融合了。这就是未来的自己刚刚留下的后手吗？龚雅丹看着面前这个姿色远超自己的女人，眼神微眯，有些摸不清虚实，迟迟没有动手。却没想到未来莉莉丝突然发出了一声怒喝：丑女人，竟然还想伤害我主人，受死吧！莉莉丝恐怖的速度瞬间爆发，两者的距离本来就近。龚雅丹听见莉莉丝竟然叫自己丑女人，脸上浮现一丝恼怒之色，正欲反击时，却看见了泛着蓝色火焰的长鞭向自己抽来，立刻脸色大变。长鞭所到之处，就连空间都被撕裂出裂缝，随后又被湮灭，气势之强，甚至堪称灭世。第145章，未来莉莉丝出手。龚雅丹陨落。龚雅丹身上泛起了浓浓的黑雾，她第一时间便想要展开领域，借助领域技能想办法脱身。可领域才刚一展开，从陆安身上便蔓延出了满级的深渊领域，直接将他的领域技能压制得死死的。周身的黑雾不论怎么努力，只能维持在体表。龚雅丹咬紧牙关，不断挪动身形，想要避开未来莉莉丝的这一边。虽然摸不清这个突然出现的女人实力，但是龚雅丹那堪称恐怖的直觉却告诉她，一旦自己被命中，有死无生。龚雅丹一边闪躲，心里更是在骂娘，自己都已经99级了，按理说这个世界不可能使用超过100级的力量的才对，自己应该是无敌的存在。可这突然出现的疯婆娘是什么东西？为什么她的攻击自己，甚至觉得可能会秒杀自己？这还讲不讲理了？到底谁才是入侵者？
龚亚丹回头看了一眼身后的皮鞭，凭借着99级的恐怖速度，似乎真的有希望能够摆脱这个技能的攻击范围。正当龚亚丹暗自窃喜的时候，陆安轻声说道：“恶魔之手。”陆安并不打算给龚亚丹机会，毕竟未来莉莉丝的力量不是自己的，保不准什么时候就消失了。在龚亚丹面前的虚空突然裂开，足有1人粗的大手突然从空间缝隙中伸了出来。大手的皮肤呈现出紫黑色，上面还有着无数复杂的花纹。恶魔之手如同锁定一般将龚亚丹一把抓了起来。龚亚丹大惊失色，虽然这一击他的血条根本没有任何动静，可是他的身形却被恶魔之手牢牢地控制住了，而且束缚的力量还如此强大，龚亚丹瞬间就判断了出来，至少能够控制自己1分钟的时间。这太恐怖了，自己明明是99级的强者，为什么一个召唤兽能够秒杀自己？而那个看似弱小的只有30多级的虫子，一个技能也能控制自己这么长的时间？难道这个世界比黑暗位面更加强大吗？这个问题还没得到答案，莉莉丝的皮鞭已经抽在了他的身上。啪！清脆的声响传出，龚亚丹那强大的身躯被这一鞭直接抽得4分5裂。秒杀！陆安身后的孙老他们均是震惊的瞪大了眼睛。刚刚还强大无比的龚亚丹竟然就这么没了，被秒杀了，被只有30多级的陆安秒杀了。孙老下意识地看向了陆安的右手，作为华夏学府的校长，同时也是整座华夏帝国中已知的最高战力，对于阴魂试炼秘境的奖励还是略知一二。难道陆安运气这么好，竟然从里面拿到了那个特殊道具时间沙漏？在众人的注视下，陆安却缓缓地皱起了眉头，自己并没有得到击杀提示。难道龚亚丹还没有死？之前陆安所击杀的黑暗生物都成功获得了经验。正当此时，未来莉莉丝向龚亚丹的尸体走去，右手上泛起了红光，直接深入了龚亚丹的胸膛，将他的心脏扯了出来。龚亚丹突然如同诈尸般想要抓住莉莉丝的胳膊，阻止他的行为。莉莉丝手中的皮鞭猛地一挥，将龚亚丹的头颅都彻底抽成了灰烬后，这才看向陆安。未来莉莉丝脸上那如同冰山一般的容颜瞬间融化，取而代之的是见到最亲近之人的温暖。未来莉莉丝轻轻捏碎了龚亚丹的心脏，露出了最中心的5滴精血，其中有4滴中还蕴含着大量强大的力量，散发着金黄色的光泽。只有最边缘上的1滴已经散去了光辉，仿佛已经使用过了一般。黑暗之主的精血，只有黑暗生物才能服食，服食后拥有黑暗之主的部分力量，以及拥有死而复生的能力4/5。陆安这才恍然大悟，原来龚亚丹当时确实是死了，只不过是凭借着黑暗之主的精血，所以才又复活的。怪不得自己刚刚没有收到击杀提示呢。直到现在，陆安终于确定龚亚丹是死了。越级击杀99级龚亚丹，额外获得经验值加100000000，获得装备霓虹青杀 X1，获得材料黑暗结晶纯净 X1。下一秒，陆安突然弯下了腰，一波波快意袭来。陆安感觉自己仿佛是在跟莉莉安恶魔附体的状态下与莉莉丝玩游戏，超强的快意刺激的陆安仿佛快要升天。陆安的等级迅速攀升，从原来的35级连升4级，成功的达到了39级99%的经验值，再一次直接卡在了经验锁上。未来莉莉丝突然开口说道：“主人，我时间到了，要回去了。这些血液未来的您很需要，我就一并带走了。”说完后，还莫等陆安挽留，未来莉莉丝的身上突然涌现出一股时光之力，时光长河再度出现，将未来莉莉丝拉回到了她原本该在的时间中。陆安一拍脑门，坏了，忘了问莉莉丝自己是什么时候才拥有了超过100级的实力。不过应该不会太久吧，毕竟之前出现在时光长河中的自己看起来也还是很年轻啊。一旁的孙老缓了口气后飞到了陆安的身边，看着空中缓缓消失的时光长河，也进一步确定了他的想法。看来陆安的运气确实不错，爆出了时光沙漏，并且成功唤出了未来的自己帮忙出手。其实正常情况下，这个特殊道具说强大也强大，但也挺鸡肋的，因为借用的未来一击是无法确定对方的时间的。如果你运气好，借到了自己未来最强大的时刻，或许可以逆转战局，反败为胜。可如果你运气不好，便有可能只是借到了你下一刻的力量，或者你即将死去前的力量。不过总体来讲，一个人的潜力越大，这个道具在他的手中才有可能发挥出最大的功效。这也是为什么会将这件道具放在通关秘境试炼的奖励中，而陆安更是将这件道具的作用发挥到了极致。孙老来到陆安身边，正想要夸赞一下陆安，却没想到陆安突然合上了双眼，仿佛失去了对身体的控制，向身后重重倒下。第146章，一个活着的星辰奖章拥有者。眼看着陆安就要倒地，众人一片惊呼。孙老下意识的便要伸手扶住陆安，眼前却突然一闪，莉莉丝与莉莉安通过瞬闪出现陆安身后。
两人一起担心的将陆安扶了起来。孙老伸出的手一愣，随后摇了摇头。聂成双此刻也赶了过来，有些焦急的问道：“出什么事儿了？怎么突然昏迷了？”丁兰将手轻轻搭在陆安的额头上，探查着陆安此刻的情况。不消片刻，丁兰长长舒了一口气，说道：“没事，他应该是精神力用尽昏迷了。自行苏醒的话，可能需要一段时间，不过我也可以灌输精神力唤醒他。”众人皆是松了一口气。丁兰可是97级的辅助职业，他说没事，那就一定没问题。聂成双看了看孙老他们，此刻主动说道：“还是让他自己醒吧，也可以多休息一会儿。他从地级试炼里面出来就一直没停过，连临安城里面的黑暗光柱都是他帮忙出手解决的，更别提刚刚他直面了那个女人。”聂成双看向陆安的眼神中满是心疼，那是身为师长对自己学生的在意。孙老点了点头，让他休息吧，现在黑暗生物的主力已经消失了，剩下的这些残兵败将交给我们解决就行了，其他人自然也没有异议。众人分散开来，要将这些黑暗生物全部消灭。而至于陆安，则是躺在了莉莉丝的怀里，在睡梦中享受着莉莉安的轻柔按摩。至于陆安身上所携带的黑暗装备，其中5件因为蕴含着黑暗气息被强行摧毁，而黑暗护符中的黑暗气息似乎伴随着龚雅丹的死亡也烟消云散了。于是黑暗护符的这件装备倒是留了下来。在没有龚雅丹这种顶尖战力下，黑暗生物自然是节节败退。由莉莉丝他们控制的欲望奴隶更是努力地清剿着外围等级较低的黑暗生物，用了差不多半天的时间的，伴随着孙老一剑斩断最大的这条黑暗通道，这件事情总算是告一段落。只不过等孙老他们回去学府后，才意识到这次黑暗暴乱对华夏帝国的损失有多大。临安城虽然面对的是最强大的黑暗通道，可相对应的也有着最强大的人类进行守护，再加上禁咒的保护，损失总体来说还算在控制范围内。可其他地方就没这么好的运气了。大城市中有着守护者的保护都还好一点，可像那种小城镇中的顶尖高手，可能也就只有30-40级，遇到稍微强大点的黑暗生物都只能坐以待毙。尤其是临安城附近的有一座名叫天启的小城镇，因为天启城中的守护者被调配到了临安城，缺少了顶尖战力的天启，面对突然出现的黑暗通道根本没有还手之力，甚至连半天的时间都没用到，天启便已经近乎全灭。临安城中甚至专门划分出了一块地方来接纳从天启侥幸逃生的幸存者。华夏帝国的所有高层均是焦头烂额，各项声明报告铺天盖地的涌现而出，其中有一项声明更是吸引了所有人的注意，那是一份对于陆安在本次黑暗动乱中所做的贡献，里面详细描述了由陆安所控制的欲望奴隶在本次事件中表现出的重要作用，剿灭临安城内大量的黑暗生物，拯救大多数人于水火之中。当然，这份报告并不完全详细，里面抹去了陆安是如何做到的，以及陆安在最后使用时间沙漏的那一段。在报告的最后有一项不起眼的小字，考虑到陆安为华夏帝国做出的重大贡献，特为其颁发华夏星辰奖章1枚。字虽然很小，但是所有人的注意力都在这上面。华夏星辰奖章，那是每一个华夏军人梦寐以求的荣耀，只有在重大事件中有卓越贡献的军人才有可能获得的奖励。最为重要的是，以往颁发的星辰奖章基本上都是追授，他们都是用自己的生命去完成的任务，而陆安这就恐怖了，是一个活着的星辰奖章拥有者。毫不夸张地说，陆安拿到这枚星辰奖章，就算之后不再做任何事情，华夏帝国都会养他一辈子。网上的舆论更是掀起了惊天波澜，一连关于陆安的好几个话题都被冲上了热搜。微博官方也十分懂事，将陆安的微博账号上新增了认证星辰奖章拥有者。陆狂人是真的强啊，一个活着的星辰奖章拥有者。不过他确实值得啊，我看网上流传的监控片段，那些怪物密密麻麻的，看着都让人心惊，他一个人就清扫了。你们可能感触不深，我近距离接触过黑暗生物，每一个都比同级别的强不少。陆安20多级的时候就能横扫他们，是真的牛逼，真强。我要是有他这种实力就好了，在危机面前还是要自己有实力才能有底气啊。网络上的评论大多都是好评，毕竟陆安的所作所为都已经得到了官方的认可，不过也依旧有极少量的键盘侠指点江山，也就是他运气好罢了，站在风口上猪都能飞上天。陆安背景可以啊，居然能以这种方式炒作，想出道当明星吧？你给我闭嘴吧！你试试被黑暗怪物包围的那种绝望感。要不是陆安的话，我们一家人都没了。要是我们华夏帝国能多出几个像陆狂人这样的人就好了，或许我妈妈就……华夏学府校长办公室中，聂成双看着屏幕上不断弹出的各种评论，有些犹豫地说道：“孙老，我知道现在我们需要打造一个英雄出来，以陆安的功绩也完全符合，只不过陆安的年龄毕竟太小了，这样会不会？”孙老摆了摆手说道：“我知道你的意思，说实话，要是严格按照陆安的贡献来说，已经远远超出了1枚星辰奖章。不过为了保护他，还是不对外公开他杀了龚雅丹的事情，
至于你担心的舆论是一把双刃剑，对他来说也不见得是坏事情。聂成双露出了一副似懂非懂的表情，随后想起了自己过来的另一个目的，试探性的问道：“那苏苏现在怎么办？”第147章黑暗通道那边的呼唤。苏苏，孙老一阵失神。他回来后已经知道了苏苏的情况，虽然他已经彻底成为了黑暗生物，不过却拥有着自己的神智以及作为人的感情，并不像龚雅丹那种变成了黑暗之主的走狗。思考片刻后，孙老下了决定，先给他安排好住所吧，让他在内府待着，现在百废待兴，他的事情恐怕需要暂时搁置。是。2天后，陆安这次昏迷的时间比丁兰预期的还要久不少，期间丁兰也来检查过，说一切正常，只是还需要更多的时间来恢复。终于陆安缓缓转醒，触目所及的便是一片白花花的肉，视觉冲击力极强。看向四周，陆安这才发现自己已经回到了自己的宿舍中，莉莉丝一直将自己抱在怀里，莉莉安则是俯身轻轻地为自己按摩着。至于其他恶魔，陆安也能感受到是在宿舍外守候着，一旁的小沙发上还有陆雪，似乎一直守在这里。陆安心里一暖，下意识地回想起之前发生的事情。自己昏迷前只觉得大脑一阵空虚，未来莉莉丝之所以能够存在那么久，便是因为自己精神力的补充。既然现在自己都已经安然无恙回来了，那想必这次应该是人类赢了吧。莉莉丝也发现陆安已经醒来，欣喜道：“主人，你醒了。”我去叫。莉莉丝正准备叫醒陆雪，却被陆安拦了下来，让她休息会吧。陆安起身穿上衣物，将一条毛毯轻轻地披在了陆雪的身上，却没想到陆雪瞬间惊醒，一双美目中充盈着泪水。看见是陆安，陆雪一手抹去眼泪，激动地站了起来。醒了？有哪里不舒服吗？虽然知道丁兰已经明确说了陆安只是精神力耗尽，没有任何问题，但他还是不放心，紧张地问道。陆安笑着摇头，没有，我很好。见老姐还是一副担心的模样，陆安还故意跳了一下，你看，没啥事儿，而且我的等级可是已经超过你了，达到了39级喽，已经可以2转了。陆雪还是不放心，仔细检查了一遍陆安确实没什么异常后，这才放下心来。坐下来后，陆雪悠悠说道：“你知道我有多担心你吗？不是说只在临安城内清理黑暗生物吗？最后为什么是院长他们送你回来的？”陆安的表情猛然一僵，忘了这一茬了。之前给老姐说的，自己只会辅助聂老师清理临安城内部的黑暗生物。陆雪继续说道：“你知道吗？我看着院长他们送你回来，差点以为你死了。我刚做梦，就梦见你牺牲了。”说着，2行泪珠又流了下来。陆安何曾见过陆雪这副模样？在陆安的记忆中，自己的老姐一直是一个十分强大的形象，哪怕是天塌了，他都不会害怕。泪水更是从来没见过。原来哪怕是这么强大的老姐，也有她的软肋啊！陆安心都仿佛被抽了一下，忍不住抱住了陆雪。2人抱得紧紧的，陆雪压抑的紧张与后怕在这一刻彻底释放，泪水全然止不住的流出。过了10多分钟后，陆雪才松开陆安，擦去了脸上的泪水，正色道：“对了，我好像在黑暗通道中听见了爸爸的声音。”爸爸的声音？什么时候？我怎么没听见？陆安有些诧异，自己怎么没听见？陆雪摇了摇头，爸妈走的时候你年龄还小，当然不记得。在苏苏脚下出现黑暗通道的时候，那个通道中突然有人叫了我一声雪儿，这是爸爸才会这么叫我的。陆安的脸色突然沉重了起来，他突然想起来未来的自己所说的那句话，看好老姐，别让她进入黑暗位面。难道老姐是因为爸妈的原因才进入的黑暗位面吗？陆安沉声问道。你确定那是爸妈的声音？可是爸妈不是因为意外死了吗？陆雪犹豫片刻后说道，其实爸妈出事的时候就在临安城附近，而且事后并没有找到他们，他们是因为失踪太久被判定的死亡。至于他们的声音，我有些不确定，毕竟过去了这么多年，但是他们确实叫我雪儿了。陆安的脑海中突然闪过一种可能性，10多年前的时候，临安城或许爆发过一次黑暗动乱，难道那个时候自己父母成为了黑暗生物，并且进入了黑暗位面？也不对啊，成为黑暗生物之后，应该就没有人类的情感了。如果真的是这样，他们又怎么会认得出来陆雪呢？可苏苏的存在，不正是证明了哪怕是黑暗生物，也有可能保留情感吗？虽然苏苏的存在应该只是一个特例，可万一不是呢？如果真的有不少人成为了黑暗生物，但是保留了作为人的意识与情感，并且自己的父母便是其中一员呢？陆安感觉自己脑袋里就像是一团浆糊，正在被人不停地搅动。片刻后，陆安不再去纠结这些事情，不管怎么样，既然未来陆安专门提醒自己不能让老姐去黑暗位面，一定有他的道理。陆安沉吟说道，那声音未必是真的，毕竟黑暗位面为了引诱人，连情绪都能引动，更何况只是为了伪造声音呢？或许他们就是希望用我们记忆中的声音引发好奇，最终进入黑暗呢？陆雪愣了愣，自己倒是没想过这种可能性。见陆雪相信自己的说法，
陆安这才松了口气。不管怎么说，先稳住陆雪，排除掉所有他可能去黑暗位面的理由。至于黑暗位面中那传来的声音，等自己实力强大后，自然可以去一探究竟。不过陆安倒是想起了苏苏，也不知道他现在怎么样了。按理说，一旦成为黑暗生物是没有回头路的。不过苏苏的体内毕竟流淌着一半的精灵族血脉，说不定会有奇迹。想到这里，陆安便向陆雪询问起苏苏的情况。陆雪脸上有些迟疑，犹豫片刻后才说道：“他的状态不太好，要是可以的话，你去看看他吧。他现在在内府里面，不过想要去探望他的话，需要从孙老那里获得权限才可以。”探望？陆安敏锐地抓到了重点，开玩笑地说道：“怎么感觉苏苏像是在坐牢一样，还探望？”陆雪沉默着没有说话。陆安暗暗想到：是为了保护苏苏，所以禁止人随意去看他吗？第148章，阴沟里的老鼠。权限的事情，陆安给孙老发了一条消息，安排了一下便搞定了。陆雪带着陆安前往苏苏所在的地方，这里是学院中极其偏僻的一角，之前陆安都没听说过这里。伴随着沉重铁门打开的吱呀声，一缕阳光终于照在了苏苏的身上。当陆安看清苏苏此时的模样，顿时皱起了眉头。昏暗狭小的空间中，似乎是阳光的照射让他极其不适应。他如同一只受惊的野兽般蜷缩在房间的一角，头发肆意凌乱地散落开来。在他的双手上，那副镣铐依旧没有取下。要是有不知情的人看见，甚至会觉得苏苏像是一个犯人。陆雪在一旁轻声解释道：“不知道为什么，苏苏他变得极其讨厌阳光，并且我们一旦摘下镣铐，他的情绪便会变得异常暴躁。”情绪暴躁？陆安喃喃道：“知道是什么原因吗？”陆雪摇了摇头，还不确定。不过聂老师他们猜测，或许是跟他没有回到黑暗位面有关。此刻苏苏已经从声音听出来了是陆安，缓缓地抬起头，眼里闪过了一丝惊喜之色。苏苏脸上的皮肤已经彻底失去了血色，只有纯粹的白皙，配合上他脸上出现的黑暗魔纹，看起来格外妖异。苏苏强撑着站起身来，右手挡在眼前遮住阳光，嘴角强行扯出了一丝笑意。“你怎么来了？”陆安上下打量着苏苏，不知道该说些什么。苏苏笑道：“别看我现在这样啊，院长说了，等过几天忙完了重建的事情，就会想办法让我恢复正常的。”陆安虽然知道这不太可能，但此刻看着苏苏眼里闪过的希望，却怎么都开不了口。陆安手上光芒一闪，他的手中出现了一件金色装备，这是陆安在击杀了龚亚丹后爆出来的东西。这个装备的属性对自己而言并没有什么作用，眼下反而倒是极其适合苏苏。霓虹轻纱，品质传说，力量加100，精神加100，敏捷加100，体质加100。被动效果：黑暗生物携带者可免除阳光的影响。注：一旦使用后会自动绑定，无法解绑，仅限黑暗生物使用。刺眼的金光令苏苏瞳孔骤然收缩。目前这件装备并没有绑定任何人，所以他们都能看见装备的属性。陆安将霓虹轻纱抛给了苏苏，轻描淡写的说道：“给你的。”苏苏手忙脚乱的接住，一脸的不可置信。为什么？这可是一件传说装备，哪怕属性一般，也没有附带什么强力的技能。可就算是再不济，它的品质也依旧是一件传说装备，哪怕是用来分解，也能获得一个传说灵魂碎片才对。陆安笑道：“你就当是你替我们青龙出战的奖励吧。”苏苏呆立在原地，内心中涌起了强烈的感动。虽然自己确实是代表了青龙社团出战，可归根结底是因为自己曾经在野外导致陆安他们身陷险境，本来自己就是为了还这个人情，陆安压根不欠自己什么，更别说自己加入青龙后还得到了免费单独的宿舍以及其他兑换的材料。要严格说起来的话，自己其实欠陆安的这下反而更多了。随后陆安扬手一挥，一大堆黑暗结晶出现在苏苏面前。这些东西陆安之前就已经研究过了，里面除了纯粹的黑暗力量之外，并没有其他任何物质，就连华夏帝国的拍卖行都不收。你看看这些结晶对你有没有帮助？苏苏点了点头，没有。纽尼拿起一块黑暗结晶，缓缓地闭上了眼睛。片刻后，他手上的黑暗结晶变成粉末般消散。苏苏再度睁开眼，眼里闪过满满的激动。有用！我能够控制我体内的力量了，而且我的经验条也在增加，虽然很缓慢。陆安摸着下巴思索着，看来黑暗位面想要升级，或许本来就是靠着同类的相互厮杀，然后获得黑暗结晶来进行提升。这样看来，黑暗位面远比自己残酷，一开始只是以为黑暗位面单纯只是穷罢了。想到这里，陆安手上出现了一颗硕大的黑暗结晶，递给苏苏。这是自己击杀了龚亚丹后爆出的黑暗结晶，既然那些普通的黑暗生物所爆出的结晶都能对他有帮助，那这个想必应该更有效才对。苏苏瞪大了双眼，张开的嘴里都能塞下一颗鸡蛋了。他很清楚地感受到了这枚黑暗结晶的不同寻常之处，就连里面所蕴含的黑暗物质纯度都要高上许多个档次。从陆安手中接过结晶，苏苏想要张口说些什么，却怎么都说不出来。
苏苏深深地看了一眼陆安，已然在心底下了决定。从此之后，只要陆安有用得上自己的地方，自己绝不推辞。苏苏将手放在这枚黑暗结晶上，闭上眼，尝试吸收。片刻后，黑暗结晶依旧没有消失，反而是苏苏脸上的黑暗魔纹竟然缓缓地消失了。不过当苏苏松开手后，他脸上的黑暗魔纹便再度开始出现。怎么样，有效果吗？陆安问道。苏苏重重点头，很有用。这里面蕴含的能量太过庞大，我根本无法全部吸收，仅仅是一丝，也能让我保持神志清醒，而且我的力量控制也得到了极大的改善。说完后，在陆安的注视下，苏苏脸上的黑暗魔纹缓缓消散。这是苏苏主动控制的结果，虽然只坚持了不到3分钟，苏苏的额头上便浸出了密密麻麻的细汗，显然这样控制对他来说也是一种负担。将陆安送给他的霓虹轻纱披在身上，苏苏晃晃悠悠地向门口投来的那一束阳光走去，白皙的手指有些迟疑地触碰到了光。苏苏早就做好了收回手指的准备，却发现这次阳光照射在自己身上并没有出现灼烧的感觉，那种阳光对黑暗生物的排斥真的消失了。苏苏欣喜若狂，在阳光下喜极而泣。他生来就爱自然爱阳光，在转变成为黑暗生物后，却只能像一只阴沟里的老鼠般生活。没想到还能有重新沐浴在阳光下的这一天。第149章，如果是陆先生的话，可以全部进来的呢。只不过苏苏虽然现在找到了不再畏惧阳光的办法，但无法彻底成为自由之身。他毕竟已经成为了黑暗生物，如果出去的时候没人发现还好，可一旦被人注意到他的身份，立马会掀起轩然大波。这次的事件中，所有人都对黑暗生物恨之入骨，这些黑暗生物摧毁了他们温馨的家园，杀害了他们熟悉的家人朋友，本来所有人的怒火都没有找到宣泄的方式。这个时候，苏苏一定不能暴露在大众的视野中。很快，那一抹从门口投射进来的阳光逐渐消失，苏苏失望地看着门外，重新回到了一开始的墙角位置。陆安在一旁轻声说道：“一定会有办法的，你先学会怎样去控制自己体内的能量吧。”苏苏精神一振，拿起黑暗结晶用力点头。陆安他们两姐弟则是悄然离去。现在他们再待在这里也没什么用。陆雪先回去了，陆安却突然收到了孙老的消息，让自己过去一趟。来到校长办公室，孙老示意陆安坐下，大手在桌子上一挥，便出现了2件物品。第一件物品便是一个蓝色的盒子，里面安安静静地放着一枚蓝色的奖章，奖章上隐约可以看出是一颗蓝色星辰的模样。孙老在一旁轻声说道：“这是颁发给你的星辰奖章，正常情况应该是要开专门的授勋大会的，不过因为你本身并不是军队中的人，便由我直接带给你了。”换作常人，看见这枚勋章的时候，早就已经开心的合不拢嘴了。陆安却只是神色平静的点了点头，转而看向了另一件物品。那是一件被叠得整整齐齐的红色斗篷，守护斗篷，品质传说，力量加100，精神加100，敏捷加100，体质加100，可发动技能御空，可在空中自由飞行，持续时间半小时，冷却时间1分钟。好家伙，充电1分钟，飞行半小时。孙老继续说道：“这是守护者的斗篷，也是守护者的身份象征。只要戴上这件斗篷，你在华夏境内可以随意通行，更是掌握着生杀大权。在危急关头，哪怕是面对官员，也拥有先斩后奏的权利。”陆安脸上没有波澜，沉声问道：“责任？”在陆安看来，守护者这一身份虽然看起来很方便，但是与之伴随而来的往往是更加沉重的责任。如果这些所谓的责任影响到自己的话，陆安宁愿放弃。孙老眼中闪过一抹金光，认真的说道：“对你没有责任要求。这个斗篷本来就算是你这次的奖励之一，包括这些权限，我相信你不会做出危害其他人的事情。我只希望，如果未来真的在某一天我们人族遇见了像这次这种危机，你在尽可能的前提下帮助其他人就够了。”陆安的警惕心这才放松了少许。如果真的有这种情况发生，就算自己不是守护者，为了老姐他们自己也一定会出手的。只是没想到孙老他们竟然这么大方，愿意给自己如此多的特权。其实这也是陆安低估了自己现在的影响力。在经过了这么多事情后，陆安现在在年轻一辈中的号召力早就已经爆表了，再加上自己本身展现出来的潜力，自然值得孙老他们这样应对。陆安将斗篷穿在了身上，刚一穿戴上斗篷，便消失得无影无踪，仿佛从来都不存在一般。不过陆安心念一动，身后便浮现出了暗红色的斗篷，倒是十分方便。见陆安接受了这份礼物后，孙老欣慰地抚摸着自己的胡子，接着说道：“关于苏苏。”陆安立刻竖起耳朵，本来就打算问问孙老对于苏苏的安排，没想到他自己提起了。关于苏苏，其实也不是完全没有办法，只不过需要精灵族帮忙才行。这件事情我已经安排人去跟精灵族进行接洽了，估计几天后就有结果。陆安这才松了一口气。那你呢？你们训练营已经算是结束了，
距离开学还有1个月的时间，准备回家吗？孙老突然唠起了家常。不，我现在已经39级了，先去2转，然后利用这1个月的时间尽可能的提升等级。陆安不假思索道。孙老点点头，应该的，希望这件斗篷能够帮你省些时间。两人又闲聊了几句后，陆安便告辞了。离开校长办公室后，陆安身后暗红色的斗篷缓缓浮现，技能浮空发动，陆安整个人如同离弦之箭般射出，直飞云霄。孙老看着窗外划过的弧线，脑子里忍不住想起自己刚加入守护者拿到斗篷的兴奋模样。陆安在半空中十分兴奋，这还是自己第一次拥有自己飞行的能力，跟莉莉丝他们抱着自己完全不同，那种自由的感觉令人心情格外愉悦。陆安在半空中辨认了一下方向后，猛然窜出，向着转职中心飞去。原本需要至少15分钟的路程，在斗篷的帮助下，仅仅花费了不到1分钟。陆安落在地上收起斗篷后，这才注意到面前的转职中心似乎也经受了不小的打击，整座建筑仿佛被人以蛮力强行撕裂，有一半的建筑都被彻底破坏。一旁还有专业的施工人员正在紧急修复，不过看样子应该起码需要个1周左右的时间才能完全恢复如初。这些都是外在的建筑破损，至于里面用来接转职任务的设备之类的，都具备特殊的规则，陆安倒是不担心是否损坏。陆安正欲往里面走去，负责维修的工作人员立刻拦住了陆安。先生抱歉，目前正在维修，转职中心暂不开放。陆安透过被破坏的建筑往里面望了一眼，发现里面确实没有人在办理业务，便准备离去。从身后却突然传来了一个怯生生的声音：是陆安陆先生吗？陆安转过身，看见了一个身穿蓝白色制服的妹子，正一脸激动地看着自己。陆安立刻认出了这个妹子，上次自己转职的任务也是她给办的。妹子看清了陆安的脸后，更加激动了。啊，真的是陆先生，您是有什么业务需要办理吗？如果是陆先生的话，可以全部进来的呢。第150章2转任务，灵魂圣拳。在妹子的帮助下，陆安越过了工作人员，成功来到转职柜台前。陆先生您好，您这次是来办理职业强度评定的吗？负责办理业务的妹子一脸笑意地问道。转职中心除了可以进行转职之外，也包括了职业强度的评定以及官方实力数据测试等业务。妹子内心大致猜测陆安应该是来进行职业强度评定的，毕竟距离陆安完成上次转职任务才过去没多久，而且陆安的恶魔术士这一职业之前的风评可不太好，现在陆安既然已经转职，想要改变官方对这一职业的强度认知也是正常的。陆安笑着摇头说道：不，我是来接2转任务的。妹子吃惊地瞪大了双眼，大脑都有些转不过弯了，有些结巴地问道：您确定是进行2转任务？作为转职中心的工作人员，他对于官方的统计数据自然熟记于心。正常情况下，一个普通的战斗职业从1转到2转所需要的时间一般都在3-5年之间，而一般的隐藏职业所需要的时间也至少要接近2年的样子。之前最快的一项记录是老英国历史上的一位强者花了1年的时间进行2转。陆安的这个速度也超太多了吧？陆安淡定地说道。妹子强行镇定下来，表情变得更加恭敬。请您出示您的身份证明。陆安将相应证件递给了对方。妹子一将各项信息录入后，滴的一声响起。妹子脸上露出了欣喜之色，对陆安激动地说道：陆先生，恭喜您打破了世界纪录，您距离上次转职仅用了不到1个月的时间，这一信息目前已经被记录在册，请问您是否要公开呢？陆安不假思索地说道：不公开。开玩笑，陆安现在用脚趾头想想就知道自己已经被无数人盯上了，要是连自己在做2转任务都暴露出去，那自己岂不是连一点底牌都没有了，闷声才能发大财。好的，陆先生，已经为您操作好了。伴随着妹子操作的结束，陆安本次申请2转任务的数据已经被上传到了网上，像这种世界纪录，每个帝国都有安排人在进行监测。毛熊国新纪录竟然是华夏帝国打破的，这个转职速度也太夸张了。好兄弟就是牛。老英国，哦我的天呐，华夏竟然出了这种人才，赶紧去查，一旦找到第一时间尝试拉拢进入我老英国国籍，如果对方拒绝就立刻杀掉。樱花国竟然是华夏的人，1个月的时间从1转到2转，升了20级，马上通知暗组织的人，必须尽快找到他，杀无赦。各个国家在看见这一信息后反应各不相同，他们潜藏在华夏帝国中的秘密探子在这一刻也终于启用了。主要陆安的这个升级速度实在是太过恐怖，如果不及时制止的话，后果不堪设想。当然华夏帝国内部也注意到了这一变动，这个信息很快便传到了目前人类战力天花板的孙老手中。孙老眉毛竖起，杀机凌冽地说道：让他们来，来一个我杀一个。哼，黑暗位面侵入的时候都袖手旁观，想等我们华夏落寞后再出手，现在见到陆安成长起来了，反而开始急了。哪有那么好的事情，一群该死的畜生。
在各个情报机构疯狂运作的时候，陆安已经离开了转职中心，面板上已经出现了新的转职任务。转职任务：恶魔领主，任务难度 SSS。任务1：只有纯净的灵魂才能驾驭更深层次的深渊力量，获得灵魂圣权的洗涤一次。未完成。这上面的信息看得陆安一头雾水，上次自己转职的时候，也是一些自己听都没听说过的东西。陆安下意识地联系了黄秋。躺在医院里腿上裹满了白色绷带的黄秋看见是陆安的电话后秒接。在得知陆安需要灵魂圣权后，立刻打开了笔记本，登录交易所的内网疯狂查询。片刻后，黄秋才又联系陆安，抱歉陆先生，这个灵魂圣权在我们华夏交易所中并没有相关记载。陆安眉头紧皱，连交易所都没有听说过的东西，自己真的还能找到吗？黄秋解释道，我们这里毕竟是负责交易的地方，如果您想找的这个物品是不可交易的，那么我们交易所中都不会有相关记载的。好的，我知道了，辛苦你了。不客气呢。挂断电话后，陆安尝试性的在网上查询关于灵魂圣权的信息，也都是一片空白，仿佛这东西完全不存在一般。无奈之下，陆安只能给聂老师发了条信息，想看看他见多识广是否知道。没想到还真收到了回复。灵魂圣权？你打听这玩意干嘛？这可是精灵族的圣物，只有精灵族的圣女才有资格使用的东西。陆安，我二传要用。原本坐在会议室无精打采听着报告的聂成双瞬间瞳孔地震，找了个理由离开，飞到了陆安身边。看着突然飞来脸色焦急的聂成双，陆安心里咯噔一下。你确定你转职任务要求的灵魂圣权不是别的东西？陆安肯定的点头，主动将自己的转职任务面板共享给了聂成双。看着上面的大字，聂成双喃喃道，坏了呀，这灵魂圣权只有精灵族最纯洁的圣女才可以使用，只有经过了圣权沐浴的圣女才会成为精灵族的继承人。虽然精灵族对人类十分友好，但这种用来传承的东西根本不可能借给你使用啊。陆安微微愣神，好家伙，自己转职任务都这么难吗？不过最近孙院长本来就在跟精灵族商讨灵魂圣权的事情，或许还有转机。聂成双似乎想到了什么，跟我来。在空中的时候，聂成双才进一步解释道，其实苏苏的唯一转机便也是在灵魂圣权上，灵魂圣权可以将一个人的灵魂洗涤至最纯洁的状态，这也是我们能够想到帮助苏苏最好的办法。只不过想要精灵族认可已经堕入黑暗的半精灵族苏苏还是太过勉强。第151章再造装备。神域精粹。在这个世界中，精灵一直都算是对人类十分友好的生物，他们实力强大，更拥有着丝毫不逊色于人类的智慧，只不过他们的世界里没有科技，是一种纯粹热爱自然的生物。其实他们内部并不排斥人类与自己结合，只要是两情相悦的情况下，不论是精灵族离开他们的位面来到这个世界，还是人类进入精灵族的世界生活都可以。这也是一开始陆安他们误以为苏苏父母很恩爱的原因。像苏苏的母亲便是被花言巧语骗出了精灵族世界，又被卖给了苏苏的父亲，成为了对方发泄欲望的工具。两人迅速来到了校长办公室中。孙老看着去而复返的陆安，眉头紧紧皱起。我倒是跟精灵族那边已经协商好了，3天后便会将苏苏送过去，能不能获得灵魂圣权还要看苏苏自己的造化。孙老缓缓摇头，至于你这边可以作为陪同跟苏苏一起过去，但是……孙老剩下的话没有说完，但是从他的脸色来看也是极其不看好的。聂成双在一旁着急地说道，陆安好不容易才通过了1转的考验，要被2转的要求卡在39级吗？孙老沉默了片刻，缓缓说道，精灵族的实力你也清楚，高手不比我们人类一方少，灵魂圣权这东西是别人的传承之物，陆安能不能获得只能看他的造化，说不定陆安可以创造一个奇迹呢。聂成双还想再说些什么，被孙老制止了。孙老对陆安继续说道，你先回去吧，3天后我带你跟苏苏去精灵族。陆安点头离开。直到确定陆安已经走远后，聂成双不解地问道，孙老，陆安他的潜力都是有目共睹的，如果真的因为这个条件被卡在39级，那岂不是太可惜了？这都是他需要去经历的，放心吧，我也会悄悄跟着的。如果他真的没有机会，我自会出手。别忘了，陆安曾经借过一次未来他的力量，那可是连99级的龚雅丹都无法抵抗的。聂成双恍然大悟，明白了孙老的想法。既然未来的陆安实力并没有被卡在39级，说明终究是有办法的。那么对他们来说，最好的办法便是先顺其自然。如果把2转任务当做一次考试的话，他们只需要好好等陆安交卷即可。如果陆安交上来的答卷令人不满意，到时候孙老再出场把卷子撕了，让陆安尽可能的得到锻炼。真不愧是孙老，还是你有远见。聂成双顺手一记马屁，拍得孙老眉开眼笑。离开校长办公室的陆安心里也已经盘算了起来，既然这次去精灵族的行程可能不太顺利，那么自己就要做好一切最糟糕的准备。
如果对方真的不允许自己进入灵魂圣泉，那自己也说不得需要用些手段了。不知道恶魔附体的自己使用莉莉丝的隐匿，再加上满级的领域技能，能不能偷偷摸摸的去灵魂圣泉里面泡个澡？陆安暗盘算着，随后便联系了童荣。童荣学长，你在哪儿呢？我找你打造几件装备。社团空间锻造房。童荣几乎是秒回的消息。自从童荣加入了青龙社团后，便取消了在学府内租借的工作室，因为青龙社团继承百花的锻造房更大更好用，而且最重要的是价格便宜，只需要少量的社团贡献点便可以使用。陆安进入了社团空间，径直向锻造房走去。社团里也有不少人在用锻炼设施强化自身，看见陆安后都兴奋地冲陆安打着招呼。这些人大部分都是熟面孔，只有少量的人是后来加入的。自从百花社团解散后，就有大量人想要加入青龙，在夏荷的筛选下，只有年级排名前50的强者才被加入。现在的青龙社团虽然人不算多，却也依旧没有任何人敢小觑。很快陆安便远远地看见了锻造房，刚一进去，陆安便听见了童荣有些嫌弃的声音：拿去，你这件装备我已经做好了，罕见品质，主要你的原材料太差了，要是好一点的话，说不定我还能附加个隐藏属性。童荣扬手将一件闪烁着紫光的装备扔给了有些激动的卫立人。卫立人满脸惊喜，自己给出的材料要是在别人那里只能做出蓝色的稀有装备，原本只是想着能有个隐藏属性就不错了，没想到被童荣硬生生提升到了罕见品质。轻轻抚摸着装备，卫立人不忘感谢道：这还得多谢童学长，否则要是别人的话，能做成稀有装备就不错了。去，尽说些我爱听的话。童荣嘴上这么说着，但是脸上却有着明显的得意之色。随即童荣便注意到了陆安，顿时两眼放光，急匆匆地跑到了陆安面前。你来了？我来了。东西带了吗？带来了。快给我。看着一脸期待的童荣，陆安嘴角抽搐。这要是换做不知道的人，还以为自己跟童荣有一腿呢。一旁的卫立人突然瞳孔地震，原来社长都是靠这种手段才让童荣这种高级锻造师加入的社团吗？见陆安看向自己，卫立人脸色一僵，立刻用刚打造好的装备挡住了自己的脸。我什么都没看见啊，什么都没看见。看着卫立人紧贴墙角，仿佛一只螃蟹般离开，陆安简直哭笑不得。童荣倒是根本不在意这些，在他的眼里只有锻造装备，让他锻造一件传说装备，就等于请他去嫖了3天3夜。陆安扬手一挥，7个传说灵魂碎片加上一柄噬龙枪出现在童荣的面前。童荣眼睛都直了，只着陆安半晌都说不出话来。你怎么会有这么多传说灵魂碎片？陆安耸了耸肩，多吗？我还觉得少了呢。算起来，自己在第一次通关人机试炼的时候，获得了4个传说灵魂碎片，加上一件传说装备。这地级的试炼居然只有7个传说灵魂碎片，这传出去也太没排面了。陆安心中微动，差点忘了还有这个东西。陆安的手上出现了一管散发着七彩光泽的液体，神域精粹出现在陆安手上的时候，童荣瞬间感觉自己的心脏都仿佛停止了，眼前只剩下了这绝美的七彩光芒。第152章，埋葬着神的副本。四周一片寂静，只有陆安手中的神域精粹还在闪烁着七彩光泽。童荣拿起葫芦给自己灌了一口酒，将惊骇的情绪强行平复了下去。陆安在旁边打趣道：不就是一个材料吗？你至于这么大反应吗？没成想陆安这句话仿佛踩到了童荣的尾巴，童荣险些跳起来。只是一个材料？你知道有多少人为了得到这种材料付出生命吗？就这么一份材料，在拍卖所起码能卖出上亿的价格，而且还是有价无市的那种。这次是轮到陆安惊讶了，没想到自己手中的这东西竟然这么珍贵。不过想想好像也正常，毕竟这东西可是自己通关了地级试炼才拿到的。童荣小心翼翼地从陆安手中接过了神域精粹，眼神一阵迷离，喃喃道：这种东西啊，据说只有在80级才能进入的神陨副本中才有机会得到。神陨副本啊，就连神都能陨落在里面，更何况是人类呢？陆安心中一惊，只要是生活在这个世界的人类，就不可能有人没听说过神陨副本。据说里面就是一处墓地，里面埋葬的都是所谓的神，其实也就是超越了100级的强者。这处副本里面虽然有着各种神奇珍贵的东西出产，可里面的危险也是防不胜防。甚至有人曾表示，他们在里面看见过一具会动的神尸，浑身金黄，看起来像是一头狮子，只不过身体上已经有大半边腐烂，光泽不在。幸好对方没有注意到他们，又或者注意到了，但对他们来说，人类只是蝼蚁，自然不会刻意做出反应。陆安沉吟片刻后问道：对了，童学长，我有个疑问。说。童荣头也不回，依旧看着手中的神域精粹。按理来说，就算这神域精粹再难得，从古至今应该也有不少吧，可是为什么我几乎没有听说过有谁爆出了史诗级的装备？
这个疑惑在陆安心中盘旋已久，传说之上便是史诗，可是不论是历史记载，还是陆安自己亲身经历，都没有爆出过史诗级的装备，就仿佛传说级已经达到了可以爆出的装备极限。童荣这才回过神来，看向陆安笑道：“有时候我真的会忘记你，甚至都还没正式入学，这些其实在你们大一的课程中有涵盖。我先告诉你吧，截止到目前为止，我们人类在副本或者秘境中能够爆出来的最高品质的装备，都只有传说级。”陆安皱起眉头，那史诗级的装备只能靠自己委托别人制作，可以往也不是没有史诗级的装备问世，这些装备去哪儿了呢？陆安此刻仿佛变成了一个好学的学生，态度诚恳，提的问题又都在点子上。面对这种学弟同学长，自然也不吝啬解答。因为每一件史诗级装备都不仅仅是装备本身的变化，一定跟装备的使用者有关，能够成就史诗级，甚至成为神器，都需要装备拥有者的帮助。一旦装备的拥有者死亡，那么这件装备哪怕品质曾经是神器，都会跌落到传说级，直到下一个契合的使用者将它重新提升上去。当然了，哪怕是跌落到传说级的装备，属性以及附加的技能相比较普通的传说装备还是要强上少许。陆安恍然大悟，随后手中光芒一闪，黑暗护符便出现在陆安的手中。这件装备已经经过了孙老的仔细检查，里面并没有再被留下任何手脚，就连黑暗气息都已经被彻底清空。将黑暗护符递给了童荣，童学长，那你是否可以判断出来这件装备之前的品级呢？童荣眼中绽放出金光，好小子，居然还有一件传说装备。从陆安手中接过了黑暗护符，童荣手上出现了一把纯蜜银的锻造锤，轻轻地敲击在了黑暗护符上。黑暗护符上原本散发的金光突然涣散，隐约能够看见一抹黑色的光泽闪过。陆安差点以为是里面还残存着黑暗气息，却没想到童荣发出了一声惊呼：神器！这件装备曾经是一件神器。童荣的脸色一变再变，甚至将神域精粹都放在了一旁，仔细地观察起黑暗护符的构造，不断地发出啧啧的赞叹之声。原来还能通过这种手法连接，卧槽，打造这件装备的人是个天才啊，居然想到用这种方式激活技能。陆安其实心里隐隐能猜到，黑暗护符的品质可能不仅限于传说，毕竟它的属性比起其他普通的传说装备强太多了。只不过陆安以为它曾经是史诗级的装备，倒是没想过会是神器。童荣仔细观摩研究了黑暗护符后惋惜道：可惜了，这件装备虽然曾经是神器，但确实因为被破坏后修复导致的品级跌落，否则一件曾经的神器应该属性会更加强大才对。童荣依依不舍将黑暗护符递给了陆安，要是不知道的人还以为童荣是把自己媳妇送出去了。正准备将这件装备收起时，童荣突然说道：对了，你的神域精粹可以将其中一件传说装备变成待晋升状态，如果你选择用在这件黑暗护符上的话，或许晋升会来得更简单些，毕竟它曾经是神器。陆安露出了犹豫之色，手上光芒一闪，恶魔全能出现在童荣的面前。如果按照童学长你之前所说，一件装备后续的晋升跟使用者息息相关，那是否选择最适合我的装备更好呢？确实是这样，而且这件装备本来就是为你量身打造的，如果提升到了史诗品质，应该也能轻松超越别的装备。选择黑暗护符的优势仅仅是在于它的提升可能会更简单罢了。陆安沉吟片刻，很快便做出了他的选择。既然如此，那还是用来提升恶魔全能吧。你确定？童荣再度询问道，眼神中却已经带上了一丝欣赏之色。装备提升是没有捷径的，只有最契合自己的装备才能真的走到最后。黑暗护符虽然强大，但却并不是最合适陆安的装备。我确定。第153章，技能卷轴跟卖大白菜批发似的。陆安心里想的其实很简单，既然现在只有一个提升的机会，那么肯定是用来提升自己最顺手的装备，毕竟到以后说不定恶魔全能也能跟随自己提升到神器级别。至于黑暗护符也不会浪费，自己有着100%的爆率，等自己满足条件了，去一趟神陨副本不就搞定了吗？到时候把自己全套的装备全部提升，材料珍贵，那都不是事儿。只要给自己机会，自己甚至能把神域精粹的价格打下来。童荣见陆安如此坚定，便没有再说些什么，从陆安手中接过了恶魔全能，说道：神域精粹还需要一些其他的材料配合，这些是材料的清单，你记得准备一下送过来。我这里还有一些准备工作要做，除了送材料之外，别来打扰我。正好你不是还想做一件装备吗？2个传说灵魂碎片会用来提升恶魔全能，还剩下5个灵魂碎片，你是准备做什么装备？陆安不假思索道：我想做符合我职业的套装。拥有套装属性的装备，一旦凑齐一整套，便会拥有额外的属性增幅。只不过想要打造套装的难度远比普通的装备高得多。套装？童荣眼中闪过一丝惊讶之色，至少需要5件同源的装备才有可能打造出拥有特殊属性的套装。本来你这个就是传说品质的装备，光是其他的材料加在一起都不少于50万，
如果是套装的话，估计一件的材料费就要100万，而且其他装备也需要是传说装备，那么你就至少还需要20个传说灵魂碎片。你真的确定你想要做套装？陆安仔细在心中盘算了一下，钱完全不用担心，自己身上的20到40级的技能卷轴都还没卖呢，自己现在还剩下11本，一本100万，算下来就是1000多万。而且技能卷轴一直是硬通货，根本不需要担心卖不出去。至于传说灵魂碎片，陆安就更不担心了，天级的阴魂试炼怎么样也得给自己10几20个传说灵魂碎片吧。就算不够，随着自己等级提升，在一些特殊副本中也是有可能爆出来灵魂碎片的。就按套装来吧。陆安肯定说道。童蓉的小眼睛瞬间有神，激动的喃喃道：传说级的套装啊，要是我真的打造出来，这不得名留锻造史。历史上不是没有人尝试打造传说级别的套装，但是最终都功亏一篑。曾经有人距离完整的传说套装只差一步，结果到死都没能凑够最后的5颗灵魂碎片，只能抱憾去世。只能说这种打造方式太过土豪了，除非是像陆安这种完全不担心传说灵魂碎片产出的人才有这个底气。童蓉兴奋地在房间中来回踱步，在脑海中不断构思着如何打造这件装备。你把你想要的装备部位以及大致的样子留给我就可以走了，这些是需要的材料，你记得到时候送过来。3天后我应该就可以全部完工。陆安拿着一张写满了材料物品的清单，一阵皱眉。这上面的材料密密麻麻的，而且大多都是自己没有听说过的东西，什么赤血金晶石、鸡鸣黄金。陆安只能拍了张照片发给了黄秋。专业的事情还是需要专业的人来办理。黄秋的回应也很迅速，先回复了一句稍等后，经过了差不多10多分钟的时间，一份价格清单便发给了陆安，上面贴心的标注了每一份材料的价格以及最下面的总价，1037万。30万给自己抹零了，直接按1000万算。陆安说了句没问题，正准备去找黄秋完成交易的时候，黄秋却说他可以过来，这样陆安方便一些。陆安便将自己的位置发给了他。隔了半个小时不到的时间，一辆超大型货车便出现在陆安面前。黄秋从车上缓缓地走了下来，他脚上的绷带都还没拆除，走路还有些不方便。你这是？就是前段时间黑暗暴乱的时候受了点伤，没事已经好多了。陆安有些不好意思地说道，早知道你行动不便，就我自己过来了。黄秋连连摆手，不用陆先生麻烦了，能够为您服务我很荣幸。黄秋虽然腿上还有打着绷带，但是明显能够看出来气色很好，身上所穿的制服也比起之前看起来高上了不止一个档次。陆安有些惊讶地说道，哟，这是升职了？嘿嘿，这不多亏您嘛，现在我已经晋升为单人服务经理，从此之后我只需要服务您一个人就可以了，所以只要你有任何需求都可以跟我提，别客气。黄秋丝毫不掩饰自己升职的原因，在陆安进一步展现了自己的实力后，华夏帝国交易所自然也注意到了这个有着强大消费能力的新星，而作为一开始就为陆安服务的黄秋，自然也出现在了交易所高层的视线中，升职也就变得理所应当了。黄秋对自己的这次升职自然是十分满意的，有些人虽然权限高，但并不代表他们的素质，自己以后再也不用服务那些人了。跟他们相比，能够为陆安服务简直是一种恩赐，毕竟陆安样子本身就十分养眼，交易起来又爽快，这种客户谁又不喜欢呢？陆先生，你看下，这车里都是您要的材料，我让人先给你带过来了。至于钱款的话，您要是现在不方便，也可以之后手头宽裕了再结清。现在您的交易所权限已经提升到了第4级，只要在1个月内结清都是没问题的呢。除此之外，您的交易手续费每个月都有2000万的免除额度，2000万以内的物品出售都不会再收取您的手续费。陆安没想到自己的交易所权限也升级了，拥有1个月的延迟缴费的特权。不用了，我这里有11个20到40级的技能卷轴，就一起卖给你们交易所吧，钱款直接从里面扣就好。饶是黄秋已经习惯了陆安的土豪行为，但此刻也惊讶地张开了小嘴，似乎陆安卖的东西永远都是这么硬核。20级、40级的技能卷轴跟卖大白菜批发似的。第154章，小声点。华夏钱包到账1100万元，剩余余额1231万2680元，快捷消费1000万元，剩余余额231万2680元。短短几秒钟的时间，陆安的钱包余额仿佛坐过山车一般大起大落，即使是陆安脸上都忍不住浮现出肉痛之色。想想高中的时候还单纯的认为转职成战斗职业后就有花不完的钱呢，结果光是搞这些装备就已经把自己的钱全部砸空了。怪不得周以康会为了钱出卖自己的灵魂呢。其实这倒是陆安想多了，正常情况下没有谁会在60级之前考虑自己制作传说装备的，只会选择去购买还不错的罕见套装。陆安之所以会有经济压力，纯粹是因为他跨越了太多步骤，都已经在考虑晋升史诗级装备的事情了。黄秋清点完所有钱款后，对陆安恭敬地说道，交易完成，这些材料都是您的了。陆安大手一挥，
整车的材料全部被放入了他的背包空间中。看着陆安的背包空间如此轻松装入这么多材料，黄秋眼中有着浓浓的羡慕之色。一个人是否有钱，看他的背包空间就已经能够看出来。毕竟这东西对于大多数人来说都不是硬性需求，并且价格也不低。黄秋他们虽然是交易所的工作人员，但是背包空间比起陆安就差太远了。交易所是不可能给所有员工提升背包空间的，毕竟买一辆车才多少钱，这笔账他们还是会算的。黄秋寒暄了几句后离开，陆安也通过社团界面返回了社团空间，将材料全部交给童蓉后，陆安几乎是被童蓉赶出来的。看着阳光明媚的天空，陆安突然发现自己似乎没什么事情了。陆安来到湖边，刚刚躺下，蓝天上突然冒出了一张人脸。夏荷罕见的穿着一身红色的超短裙，手里还提着一个大号的行李箱，正居高临下的看着自己。只不过他的表情完全可以用咬牙切齿来形容。夏荷冷哼道：“你昏迷了2天，我守着照顾了你这么久，结果我刚一休息你就醒了，到处乱窜是吧？连声招呼都不打，更别说谢谢了。”陆安有些尴尬，正要开口，夏荷却又打断道：“算了，反正训练营结束了，我先回家了。这段时间青龙社团的事情别来找我。”你什么你？看着气鼓鼓的夏荷，陆安实在是忍不住笑出了声，这让夏荷更加生气了。你笑什么？陆安指了指夏荷的超短裙，我这个角度能看见。夏荷先是一愣，随后才突然反应过来，自己今天因为要回家，所以穿着裙子。啊！夏荷尖锐的叫声响起，不过这倒让夏荷的火也消了下去。他也不知道自己为什么这么生气。本来自己跟陆雪在医院守了陆安2天，自己实在是扛不住了，陆雪便让自己先回去休息换着手。没想到这个时候陆安就醒了，等自己来的时候，就只看见了收拾东西的陆雪。陆安这家伙都不跟自己打声招呼。闹完后，夏荷提着行李箱准备走了，陆安突然在身后说道：“谢谢你，夏荷。”夏荷背对着陆安的嘴角扬起一丝笑意，没有回头，只说谢太没诚意了，等正式开学了，请我吃饭。好。夏荷走了之后，陆陆续续的训练营众人都来找陆安打了声招呼，包括方言也提着大行李准备回家了。训练营本来最终的结业考核任务是野外扫荡，不过因为黑暗动乱的原因，这一任务被暂且搁置，改为了在陆安沉睡的这段时间中，他们会抽出时间去做灾后重建的一部分工作，包括清理一些建筑残渣。虽然实战的意义相对减少了许多，但也确实让这群训练营的同伴们变得更加团结。所以早在昨天，聂老师就已经在训练营的群里公布了这次训练营的结果，所有人都会被留下来，等到开学的时候组成一个新的班级。这也是为什么大家都是今天收拾东西回家的原因。不过陆安并没有回家的打算，毕竟那边也没有什么自己在意的亲人，回去与不回去好像没有什么区别。更何况老姐他们作为大一的学生还没有正式放假呢，以及苏苏跟自己转职的事情都还没有解决。躺在草地上，陆安的思绪一阵飘远，主要也是因为自己现在卡在了39级，没办法获取经验值。既然现在也没法升级了，那不如好好享受3天没羞没臊的日子吧。陆安回到了自己的宿舍中，将莉莉丝与莉莉安释放了出来。他们俩在自己昏迷期间一直寸步不离，莉莉丝更是用她的双腿给自己当枕头，莉莉安更是没有闲着，不停地为自己按摩放松肌肉。看向两女，陆安的心里满是感动。陆安轻轻抚摸着两女的脸颊，这么乖，你们俩想要什么礼物作为奖励啊？莉莉丝媚眼如丝，能照顾主人本来就是莉莉丝该做的呢。莉莉安在一旁也轻轻点头。陆安佯装不悦道：“快说，不然我可要生气了。”莉莉丝与莉莉安相互对视了一眼，随后莉莉丝将她的武器递给了陆安，而莉莉安则是大手一挥，一套套极其诱惑的服装便出现在陆安眼前。怎么说呢，就是平时陆安看电影会看的那种制服。陆安吞了口唾沫，轻咳了一声。既然你们都提出了这种要求，那我也不能不满足对吧？毕竟这次你们俩都辛苦了，那我就只能勉为其难，接下来就让我好好辛苦吧。过去了半个小时后，整个房间中的温度骤降，刺骨的寒意弥漫在房间中。咦，你们是不是不小心压到空调遥控器了？两女均是摇头。奇怪了，那这寒气是哪儿来的？陆安心里突然有了一个尴尬的猜测，再一回头，发现自己面前的空气中出现几块悬浮在半空中的冰块，冰块在空中组合形成了几个大字：小声点。第155章，该去精灵位面了。3天后，陆安已经提前等在了锻造房外，身旁是面若寒霜的老姐。自从那天老姐控制冰块给了自己一个警告后，陆安连续2天看见她都是躲着走的。没办法，太尴尬，脚趾都要抠出一套别墅了。还好老姐虽然脸色看起来冰冷，但却也没当面提及那天的事情。童蓉已经在锻造房里面待了3天了，据说这3天里都没有人看见她出来过。
要不是锻造房里面的火炉一直燃烧着，陆安都要冲进去看看童蓉是不是出了什么意外。童蓉之前在自己送进去材料后，便将锻造房设置了禁止人拜访，打造传说级装备加上装备晋升，同时2个大活，哪怕是对他来说也是非常高强度的负荷了。随着时间一点点过去，陆安眉头微皱，正在考虑是否要凭借社长的权限强行开启锻造房的时候，从里面突然传来了疲惫却又兴奋的声音：成了！哈哈哈，真的成了！一道金光从锻造房中射出，传说装备已经成了吗？只不过这次并没有像打造恶魔拳能那般出现天地异象的变化。砰！锻造房的大门突然打开，一身邋遢的童蓉走了出来。童蓉的一双眼睛此刻已经变得通红，这3天里面她一直都没有休息，能支撑到现在已经是极限了，就连酒葫芦都已经空了。童蓉看见陆安后并没有墨迹，将恶魔全能以及散发着金光的一件黑色法袍递给了陆安。陆安率先查看起恶魔全能的属性。恶魔全能品级传说进阶中，力量加0，精神加500，敏捷加300，体质加300，附加技能恶魔附体。恶魔附体可选择将自己召唤的某一只深渊恶魔进行合体，合体后拥有该深渊恶魔的全部属性，持续时间30分钟，冷却时间30分钟。隐藏属性物魔转换。物魔转换被动，装备此武器发起物理攻击时，力量属性会等同于精神属性。装备绑定陆安。虽然属性跟技能的冷却时间都得到了一定的加强，但是品级却并没有变成史诗级。陆安疑惑地看向童蓉，同学长，这是进阶失败了吗？非也，我能做的就只有这么多，还记得我告诉你的装备跟人是一体的，剩下的只有你来帮助这件装备进行进化了。陆安心中的疑惑更重了。那我需要怎么做？就带着它正常战斗就行了。这个东西很玄学，有人曾经只是参加了一场普通的战役，也有人是击杀了樱花国的某个内奸。进阶的需求到现在并没有一个统一的标准，但是有一点可以确认，基本上每一个拥有史诗装备的人都认为装备进化的那一刻对他们自己而言十分重要，是他们人生中的史诗。陆安似懂非懂的点点头。人生的辉煌史诗时刻吗？陆安也不纠结，将恶魔全能收了起来，看向那条黑色法袍。法袍整体都是由黑色作为主旋律，颜色低调，但是又令人下意识的会想要多看2眼。上面还有一些如同鲜血一般的红色作为点缀，模样看起来跟自己一开始构思的几乎一模一样。恶魔之心法袍。品质传说，力量加0，精神加200，敏捷加100，体质加500，附加技能恶魔之心。恶魔之心释放后可增加所有召唤恶魔 100% 的生命值，持续时间20分钟，冷却时间24小时。装备绑定陆安。套装属性未激活，当前套装收集进度1/5。不错，虽然没有额外的隐藏属性加成，但陆安也很满足了。将法袍立刻穿上。陆安短暂的解开了隐匿之时的限制，一旁的陆雪眼中出现了一抹惊艳之色。这身法袍被陆安穿在身上，更加凸显了陆安原本就有些邪魅的气质，仿佛陆安就是一处深渊，哪怕只是跟陆安眼神对视，都会被吸入深渊中。还好陆安只是短暂的展示了片刻，便继续打开了隐匿之时，全身的装备立刻变成了灰扑扑的寻常装备。童蓉得意洋洋地解释道：而且这件装备我增加了另外一种锻造手法，现在它的属性还不算完全，一旦你凑齐了另外的4件装备，激活套装属性的时候，每一件装备还会获得1次额外的增强，到时候说不定比你手上的恶魔权杖还要强哦。陆安听得一阵激动，连连道谢。童蓉摆了摆手，得了，反正我是赚了社团贡献点的，以后有什么好材料想着我就行。好了，不聊了，我眼睛都要睁不开了，我得去打壶酒，再美美的睡一觉。回见。童蓉说完后便离开了社团空间。陆安也要去校长办公室了，约定去精灵副本的时间快到了。陆雪脸色的冰冷已经消失了大半，嘱咐着陆安去了精灵副本别逞强，要是起了冲突第一时间找孙老，别跟前2天似的。就你一个人能，到时候又昏过去。知道啦知道啦，我会照顾好自己的。这次去精灵副本并没有说需要待多少天，陆安已经做好了充足的准备，购买了一大堆食物。告别陆雪后，陆安来到了校长办公室。孙老已经带着苏苏在这里等着了。此刻虽然阳光高照，不过苏苏看起来并没有任何不适的感觉，全部多亏了陆安送给他的那件装备。不过为了掩人耳目，苏苏还是用轻纱将自己的脸遮挡了起来，就连身上也包裹得严严实实的。见陆安到来，苏苏眼里无比欣喜。在知道陆安这次也会同去的时候，他心里的担心瞬间被移去了大半。在他还是半精灵的时候，也从来没有回去过精灵位面，现在变成了黑暗精灵，谁也说不准那边等待他的究竟是什么。不过只要有陆安在，
这些事情好像也没有那么令人紧张了。孙老起身在书架上摸索了片刻，一条暗道在书架后缓缓开启。孙老率先走入了暗道中。走吧，该去精灵位面了。第156章，冰灵儿的父亲。看着孙老消失在暗道中，陆安与苏苏也赶紧跟了上去。这条暗道上雕刻着各种古朴的花纹，绝大部分陆安都从来没有看见过。整个通道都给陆安带来一种历经岁月沉淀的感觉，陆安根本无法估计出这条通道是在什么时候修建的。陆安看向了苏苏，想着万一是在大学的课程中会学到相关的内容呢，却发现苏苏眼里也满是震惊。看来哪怕是他也从来没有听说过学府内有这样一个地方。难道这条通道是在学府修建之前就已经存在了？食指轻轻从暗道的石壁上划过，陆安心里突然冒出了这样一个想法。暗道并不长，很快前方便出现了光亮。走出暗道的刹那，陆安下意识地闭上了眼睛，这光芒太刺眼了。缓了片刻后，陆安这才重新睁眼，看向四周。这里似乎是一间石室，面积大约有50多平左右，里面空荡荡的，只有5处蓝色漩涡存在。陆安眼神一凝，这是一处副本集结点。有着多个副本漩涡存在的地方一般被人称之为副本集结点，像陆安在高考前去的烈焰森林也算是其中一个副本集结点，只不过等级较低罢了。正常情况下，这种集结点附近一定会有许多人，甚至还有不少商贩就近摆摊，为了节省交易所的手续费。可这里分明是在华夏学府内部，为什么会拥有这样一处集结点呢？陆安下意识地抬起头，向头顶望去，随即震惊地瞪大眼睛。这光亮的来源根本不是自己所想的灯泡之类，而分明是丁兰才能释放的光耀众生。当时这个技能用来压制黑暗生物的实力有着十分显著的作用，陆安自然不可能忘记。陆安看向了那5处蓝色漩涡，既然都需要动用光耀众生在这里压制，陆安只能猜测是这些副本漩涡有问题。果然最左边的漩涡中隐隐散发着一股黑暗气息，这是通往黑暗位面的副本漩涡。陆安一直以为这个世界与黑暗位面之间只有黑暗光柱一种方式，却没想到在华夏学府内部竟然存在着一条稳定的副本漩涡。不知道是不是察觉到有人出现了，通往黑暗位面的副本漩涡突然泛起了一阵波动，仿佛有什么生物想要从里面出来。陆安与苏苏下意识地准备战斗，却只看见孙老一副老神在在的模样。副本漩涡波动了一段时间后便没了动静，反而从漩涡中传来了一个男子的声音：老孙，别在这里停留太久，闻到人味这些家伙都不安分了。这声音听起来极其悦耳，如同微风吹拂脸颊一般舒服。孙老对这声音并不意外，反而是笑道：我这可是为你好啊，怎么不想看看你女儿了？女儿？漩涡中的声音瞬间有些急促，他已经孵化了，有人首次通关了阴魂试炼秘境。陆安心里一惊，听他这么说，怎么感觉好像说的是冰灵儿啊？可是冰灵儿他爹不是华夏金龙吗？华夏金龙不是金三吗？陆安之前相距太远，根本没有注意到金三曾经展现过本体的事情。孙老看出了陆安的疑惑，点头说道：他就是金龙大人，把冰灵儿召唤出来吧。他想他了。陆安心中一惊，抬手释放了冰灵儿。还是小孩模样的他一出现，便一把抱住了陆安的胳膊，甜甜的说道：爸爸，我想死你了。陆安的额头瞬间冒出了冷汗。好家伙，这是当着别人亲爹的面叫自己爹，自己不会被撕碎吧？好在金龙似乎并没有在意这些细节。冰灵儿，是吗？冰灵儿疑惑地看向了副本漩涡，这声音听起来好熟悉，好像自己还在蛋里面的时候，一开始还经常能够听见，只不过后来有很长时间都没有再出现过了。冰灵儿的身体本能地变回了原形，同时兼具东方龙以及西方龙优点的龙躯出现在这处石室中。真美，你有着你母亲的眼睛，可惜我现在不能出来抱抱你。金龙惋惜地说道。孙老安慰道：会有那么一天的，冰灵儿跟着陆安过得很好，而且外面还有金三呢。上次黑暗动乱的时候，金三也想出手帮忙的，只可惜百级的限制。金三啊，那小子居然还在华夏，不回去老英国当他的护国神兽吗？他想再多看看冰灵儿。他说看着冰灵儿就好像看见了他。金龙沉默片刻后说道：确实他有着卡利的神韵。陆安瞬间瞳孔地震。等等，老英国的护国神兽不是黄金圣龙吗？所以金三并不是华夏金龙，而是黄金圣龙。而这个被称呼为卡利的应该就是冰灵儿的母亲。几句话差点把陆安的 CPU 给干烧了。陆安瞬间想起在孙老的办公室中悬挂着的那幅画，两个男人的背影看着一头冰霜巨龙。当时就觉得这两个男人虽然只是背影，但也依旧能看出来不寻常之处。一个嚣张霸道，仿佛天上地下他为主角，应该就是现在的光头厨师金三。而另一个人仙气飘飘，如同谪仙下凡，如果陆安没猜错的话，应该就是金龙了。再结合金三对冰灵儿的种种优待，陆安突然悟了。
金三、金龙应该都是冰灵儿母亲的追求者。很显然，最终金龙赢得了冰灵儿母亲的青睐，金三则是为爱削发成为光头，从此留在华夏学府内，只为守护他的孩子。这太甜了，太甜了！没想到金三还有这么一段失败的感情史。陆安已经打定了主意，下次再去食堂吃饭的时候，高级菜肴一定要翻倍着点。一旁的苏苏也是一脸惊讶，没想到在这里居然还能吃瓜，而且还是一个惊天大瓜，大到说出去别人都只会觉得是造谣的那种。片刻后，三人告别了金龙，走向了最右侧的蓝色漩涡。这一处漩涡便可以直达精灵位面的核心——精灵森林。虽然世界上还有一些通道也能到达精灵位面，不过去的位置大多比较偏远，只有这处通道是最靠近灵魂圣泉的。第157章，你就是你，不要被他们的想法所定义。在孙老的解释下，三人纷纷接触了漩涡，进入精灵位面。石室中变得空空如也，只有金龙一声不舍的叹息，久久回响不散。一阵头晕目眩后，陆安终于到了传说中的精灵位面。首先感受到的便是脚下那松软的泥土，以及鼻腔中充盈着无数花香的味道。放眼望去，遍地鲜花，眼前如同一片花的海洋。三人都是感觉精神一振。四周还有不少好几人粗的参天大树，陆安没认出来这种树的品种，树叶的形状如同巴掌一般，并且每一片叶子的大小都超过了2米。枝繁叶茂的大树上有着不少粗壮的分叉，比较粗壮的树杈上搭建着简易的木屋，看来这就是精灵族用来休息的住所了。真不愧是最喜爱自然的种族，一切生活都与植物息息相关。孙老一旁轻声说道：“我已经跟精灵族的大祭司打过招呼了，我去找他，你们在这儿等一会。”而此刻在大树上已经有不少的精灵注意到了突然出现的三人。这些精灵的肤色跟人类十分接近，只不过略微有一点泛着绿光，不论男女的头发都长到了腰部。当然最为引人注目的还是他们的耳朵与眼睛，他们的耳朵跟苏苏一样，都是尖尖长长的精灵耳，上面还有着细微的绒毛，十分灵动。而他们的眼睛的瞳孔也是绿色的，如同一颗绿宝石一般精美。苏苏的眼睛并不像他们这样，而是正常的人类眼睛，这也使他们迅速可以分辨出来苏苏是一个半精灵族人。只不过他们的眼里并没有任何敌意，只是充斥着好奇，毕竟精灵族与人类通婚还是有不少，只是每一对正常通婚的夫妻在精灵族内都会有登记，也会时常回到精灵族中，像苏苏这种纯粹陌生的半精灵族人还是第一次见。苏苏被他们的注视盯得有些不自在，虽然他已经能够较好的控制脸上的黑暗纹路，单纯从苏苏现在的外貌看起来，并不会觉得他是一个纯粹的黑暗生物，但藏在骨子里的担心与恐惧却是怎样都无法隐藏的。为了转移注意力，苏苏看向了脚边一朵花瓣形似骄阳的鲜花，这种花是精灵位面中特有的产物，名为旭日。苏苏下意识地蹲下来，伸出手轻轻抚摸着花瓣，这是他以往最喜欢做的事情。身为半精灵族，他也继承了能够与植物沟通的天赋。每一次接触到新的植物，了解到新植物的一生，这种体验对他来说是一种十分纯粹的享受。这也是他跟陆安第一次见面能够发动精灵守护的原因。精灵守护其实就是他与植物进行沟通，让植物能够以性命保护住陆安他们。当然了，毕竟只是普通的植物，想要做到这一点，便还需要牺牲掉他自己的一级等级。可这一次，苏苏却并没有得到旭日的反馈。苏苏的手指才刚刚触碰到旭日，旭日这朵无比美丽的花朵就仿佛被烟头触碰到了一般，冒起了一股股黑烟，并且原本的花瓣上也出现一处黑色的斑点。这株植物在土壤中疯狂扭动，像一个大活人似的，经受着极大的痛苦。苏苏有些惊慌地站起身，有些手足无措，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不少精灵都从树上跳了下来，想要帮助这朵旭日。可当他们与旭日进行沟通后，旋即脸色大变。不知道是谁惊呼道：“黑暗力量！他是黑暗精灵！”所有精灵瞬间散开，看向苏苏的眼神由原本的好奇变成了恐惧与敌意。一旁的那些参天大树听见黑暗精灵后，竟然也纷纷将自己的根从土壤中抽了出来，将根当作腿，快速移动逃离。苏苏周边的所有植物也瞬间跑远，只剩下苏苏手足无措地站在那里。这一刻，仿佛所有生命都在排斥他。苏苏心里突然蔓延出了强烈的恐慌。面对这些流淌着一半相同血液的族人，苏苏喃喃道：“不是的，不是这样的。”情绪的大幅波动让苏苏再也控制不住脸上的黑暗纹路，一条条狰狞的纹路出现在他的脸上，整个人的气质再度变成彻底的黑暗。本来就已经拔根跑路的参天巨树跑得更快了。那些精灵族人眼神中的嫌弃、厌恶、恐惧、仇恨越发浓烈。他居然把黑暗带入了我们精灵位面！滚出去！我们不欢迎黑暗生物！看他脸上的那些黑暗魔纹，真恶心啊！明明流淌着跟我们精灵族一半的血脉，为什么会投入黑暗的怀抱？呸！我为你母亲感到羞耻！苏苏的紧咬双唇，身躯止不住的颤抖，每一句话都像是世界上最锋利的匕首，
一刀一刀地插入苏苏的心头，直到他的心千疮百孔都没有停止。苏苏呼吸急促，眼前的景象也是一阵模糊，如同一个快要溺死的人，他也快要被这些铺天盖地涌来的负面情绪淹没。正当苏苏以为自己快要支撑不住的时候，手上却突然传来了温润的手感。陆安轻声喃喃道：“别怕，有我。”苏苏震惊地看向身边，这才发现陆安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到了自己身边，并且身躯还微微靠前，将自己挡在了身后。一股热流从他心头流过，连带着他那颗已经被插得千疮百孔的心都变得温暖起来。陆安挡在苏苏身前，脸色冰冷地看向四周这些精灵族人，扬手一挥，恶魔大军从陆安身体中纷纷涌了出来。莉莉丝、莉莉安、三头地狱犬、末日守卫以及铺天盖地的怨魂，这些深渊魔物感知到了陆安此刻心中的情绪，纷纷四散开来，用他们高大的身体将陆安与苏苏保护在中间。看着四周密不透风的恶魔人墙，苏苏捂住了自己嘴巴，眼里隐隐有着泪花闪过。他飞到苏苏面前，取出了他身上的手帕递给苏苏。原本面对外人向来都是冰冷的莉莉安，此刻也挂上了温暖的笑意。陆安则是将苏苏的手握得死死的，轻声说道：“你就是你，不要被他们的想法所定义。”第158章灵魂圣拳。身形庞大的末日守卫手持大剑的横在精灵与人类之间，两头地狱三头犬也是警惕地注视着面前的精灵族人。天空中还有大量盘旋不断发出凄惨哀嚎声的怨灵，整个画面看起来诡异又和谐，如同一群恶魔在守护两个手无寸铁的普通人，反而是象征着友好的精灵族成为了施暴的一方。与苏苏的感动相反，这些精灵族人看见这些恶魔生物的时候却是脸色大变。苏苏虽为黑暗生物，但好歹只有一个，怎么这个男人竟然可以召唤出这么多恶魔生物？向往自由的精灵族对这些肆意放纵欲望的种族都有着天生的排斥心理。正当双方的气势僵持到了极点，一声呵斥传来：“住手！”所有精灵族人向声音传来的位置望去，看清来人后立刻以右手抚在左胸前，弯腰行礼。与此同时，陆安也听见了孙老的声音：“好了，都是误会，把这些恶魔收回去吧。”看来孙老已经带着大祭司回来了。陆安心中一动，一只只强大带着邪魅气息的恶魔重新回到了陆安身体中，眼前的视线重新恢复，陆安这才看见了站在孙老旁边的大祭司。他的模样看起来跟普通的精灵族有些相似，但却有着些许细微的不同。他瞳孔的颜色比起普通的精灵更加碧绿，简直像是一颗稀世珍宝，并且整个人身上散发着一种特殊的气质。虽然依稀能够从他的眼角看出些许岁月的痕迹，不过却也丝毫不影响他的颜值，反而更加增添了成熟的气质，如同一颗熟透了的水蜜桃。大祭司对着所有精灵族人淡淡道：“他们两位是经过我的同意进入的精灵卫冕，同样是我们的贵客，切莫失了礼数。”大祭司此言一出后，其他精灵军士脸色一正，尽量控制起他们对苏苏厌恶的情绪。孙老在一旁打着圆场，为陆安他们介绍道：“这位就是精灵族的大祭司玛雅，这次也是全靠他的同意才有这个机会的。”玛雅冲陆安、苏苏两人微微鞠躬说道：“我为我的族人抱歉，他们并不是经常跟人类接触，并不知道有人虽身处黑暗，却依旧渴望光明的感觉。”见对方的大祭司都主动道歉，苏苏诧异的抹去眼泪，用精灵族的礼仪对玛雅回礼，有些不好意思的说道：“没事。”陆安也微微点头，算是认可了对方的道歉。玛雅上前一步来到苏苏面前，伸出了一根纤长如同青葱般的食指，向苏苏的额头点去。苏苏下意识的想要闪躲，刚刚自己触碰那朵花，黑暗力量将其腐蚀的画面令他有些恐惧与精灵位面的任何东西进行接触。玛雅轻声说道：“没关系的，不要抗拒，配合我。”不知道为何，这声音中仿佛有着某种神奇的魔力，苏苏没有再闪躲，任由玛雅点在自己额头上。食指与苏苏的额头刚一触碰，和之前一样的黑暗气息便立刻开始弥漫。那些精灵族人眼中满是恐惧与担心。不过这次和上次不同，黑暗气息刚刚散出，玛雅的食指上立刻散发出了莹莹绿光。绿色的光泽仿佛是那黑暗气息的天敌，凭借着绝对的数量优势将其压制得死死的，甚至连苏苏脸上的黑暗魔纹都渐渐消失，就仿佛这些黑暗气息已经全部驱逐出苏苏的体内一般。陆安脸色一喜，立刻抛出了鉴定术，却失望地发现苏苏的职业依旧没有改变，还是黑暗精灵刺客。玛雅这时候也睁开了眼睛，翠绿的眼眸闪过了一丝同情。他早就已经从孙老的口中知道了苏苏为什么会堕入黑暗的原因，事实上也正是这非同寻常的原因令他起了恻隐之心。可是他没想到，当他利用大祭司的能力与苏苏建立精神连接的时候，从苏苏内心传来的情绪竟然如此强烈，他仿佛变成了苏苏经历了那天的事情。也因此，玛雅也更清楚苏苏此刻的状态有多么难得，可以说每天的他都在与体内的另一个自己做斗争，一个不小心便会彻底丧失神智。玛雅轻抚过苏苏的额头，轻声说道：“
抱歉，我没办法直接驱除你身上的黑暗力量。不过，我暂时将黑暗力量压制在了你身体的最深处，只要不受到刺激，在3天内应该都不会有任何黑暗力量的逸散。”听见只有3天，苏苏的脸上并没有任何失望，反而是一脸惊喜地看向四周的植物。玛雅笑道：“现在你可以随意与他们进行连接了。”谢谢你。陆安忍不住上前一步说道：“玛雅大祭司，我们是为了灵魂圣泉而来，不知道要怎样才能获得泉水洗涤呢？”玛雅皱眉看了一眼四周的族人说道：“你们跟我来。”在玛雅的带领下，4人向森林的更深处走去。越往里面走，之前见过的那种参天巨树也就越多，上面生活的精灵族也越发多了起来。陆安也算是长了见识，看见了各种不同功能性的植物。有一种看起来像是长藤一般的植物，从地下顺着参天巨树不断向上蔓延，并且每间隔一小段距离长藤上都有着类似于甘蔗的那种结，精灵族们只需要在这根长藤的结上轻轻一敲，便会有清澈干净的地下水涌上来。在整个精灵位面中，虽然没有任何科技存在的痕迹，但是光是这些其他的植物却也令他们的生活无比便捷。过了30分钟左右，四周的参天巨树已经逐渐消失，四周也再没有看见任何精灵族人。不过那种植物的自然气息反倒是越发浓厚。终于玛雅停下了脚步，出现在陆安面前的是一处绿意盎然的山谷，只不过山谷的通道极其狭窄，看起来最多只能同时容纳2个人进入。灵魂圣泉就在里面。陆安跟苏苏下意识地上前一步，想要进入山谷中，只可惜却发现面前有一堵看不见的墙，就像陆安前世玩游戏遇见的空气墙一样。孙老也伸出手试探了一下，随即惊讶道：“这是规则的力量。”第159章，参加圣女选拔。哪怕是在人类的世界中，也存在规则之力。比如像陆安去接转职任务的仪器，其实工作人员只不过是利用机器触发转职任务罢了，这些规则都是一开始就已经预设好了。虽然不知道这些规则是为什么出现的，但是每个人都只能遵守，至少到现在，人类还没有具备打破规则的力量。玛雅在旁解释道：“是的，这是我们精灵位面存在的规则，灵魂圣泉并不是无限制开启的，只有在我们选择圣女的时候，才会允许候选人进入。我们每隔10年都会将有潜力成为圣女的精灵们带入这处山谷，这条路上充满着许多考验，并不是考验你的实力，而是考验你的心，一旦失败，便会被传送离开。事实上，到现在我们已经有80年没有出现新的圣女。”陆安闻言有些惊讶：“圣女对精灵族很重要吗？”玛雅笑着点头：“你可以这样理解，能够得到灵魂圣泉洗涤的精灵都是最纯粹干净的生命，也只有经过灵魂圣泉洗涤后，才会具备压制黑暗气息的力量。”陆安点点头，很快便反应了过来：“那这么说，您就是上一任圣女？”“不错，每一位经过洗涤的圣女，最终都会成为我们精灵族的大祭司。”陆安恍然大悟，怪不得玛雅有着如此特殊的气质。孙老在一旁已经皱起眉头，要真按玛雅所说，那陆安跟苏苏岂不是没有机会了？苏苏不甘心地轻咬着嘴唇问道：“大祭司，那如何才能参加圣女的选拔呢？”“我们精灵一向主张平等，每一位女性精灵都可以参加选拔，只不过每一个人一生只有一次机会。”“那我……”苏苏有些紧张，他说到底只是有着1半精灵血统的人，万一连进入的资格都没有呢？玛雅如同母亲一般抚摸着苏苏的额头：“我们不会歧视任何一个拥有精灵血统的孩子，你当然也是可以的，只不过具备黑暗力量的你可能……”苏苏脸色一暗，明白他的意思，不过看向身旁的陆安，他又涌起了极大的勇气说道：“我会尽力去试试的。”陆安在一旁发自内心的为苏苏高兴，同时也有些担忧。苏苏好歹还有1半的精灵血统可以参加选拔，自己又怎么办呢？女性精灵这里面2个条件，自己1个都不满足啊。玛雅似乎是察觉到了陆安情绪，转过身看向陆安：“至于你，圣女选拔，你肯定是没办法参加了，但也不是没有别的办法。”陆安正准备听听别的途径，玛雅却突然闭口不提了，只说让他耐心等待，在圣女选拔前会告诉他。转而带着苏苏离开，说有一些关于圣女选拔的要求要告知。正好圣女选拔的时间是明天开始，孙老便带着陆安来到精灵族为他们安排好的住所稍作休息。也是在一棵参天巨树上，因为是修建在树干上的，所以房间并不算太大，但是里面的布置却令人感到十分舒适，房间中充斥着树木的清香。或许是因为房间里面的气味有着帮助人睡眠的作用，陆安很快便有了睡意，昏昏沉沉的便睡了过去。等陆安醒来，已经是晚上了。这一觉睡的陆安只觉得神清气爽，忍不住伸了一个痛痛快快的懒腰，随后便突然听见了一阵悠扬的音乐声。陆安离开房间，发现参天巨树下面已经围坐了一大群精灵，他们正在载歌载舞，仿佛是在庆祝什么。而刚刚那悠扬的音乐，竟然是从独坐在一块巨石上的大祭司玛雅用一片树叶吹出来的。音乐舒缓又令人放松。陆安在这些精灵中一扫，便看见了极其显眼的苏苏。
苏苏和其他10多个精灵族女子坐在人群的最中间，共同接受着其他精灵族人的祝福。此刻的苏苏因为黑暗力量被压制的原因，身上看不见任何黑暗气息，一如陆安第一次见她那样开心的笑着。并且苏苏和其他的那些精灵族女子所穿的衣服都一样，是一身浅绿色用树叶制作而成的裙子，将她精灵气质的那一面展现得淋漓尽致。看来这应该是提前为明天选拔圣女所做的庆典活动吧。苏苏也注意到了陆安，嘴角挂上了甜甜的笑容。等到玛雅一首曲子吹完后，苏苏便离开了精灵族人们，来到陆安身边。怎么样？他们没有在？苏苏摇头道，没有，在玛雅大祭司告诉了他们我的情况后，他们就不再对我抱有敌意了。那就好。不得不说，陆安有些意外，没想到这些精灵虽然一开始的反应比较大，但是却有着极强的包容心。看了看面前欢声笑语的精灵，还能看见些许人类的身影，陆安也释然了。突然苏苏一把拉起了陆安的手，向前跑去。今天我看见了一个很神奇的地方，带你去看看。陆安嘴角泛起一丝笑意，任由苏苏拉着自己在花丛中狂奔。接连绕开了数棵粗壮的巨树后，苏苏停了下来，像是小孩子献宝一样，指着前方的一座石台对陆安说道，这上面有好东西哦，你要不要去看看？陆安将信将疑地走上石台，惊讶地发现脚下虽然是石头，可随着自己每一步向前踩出，脚边都会生出一团团红色的小花，并且伴随着一种沁人心脾的味道。走到石台上，这石台差不多有10个平方，并不是特别大，在石台中心有一根石柱，差不多有半个人那么高。陆安此刻也有些好奇，便走近一看，石柱中央是凹陷进去的，里面有着一汪银白色的液体，里面的液体并非静止的状态，蕴含着十分纯粹的灵魂之力，只是靠近陆安都感觉灵魂上被净化了。陆安眼里闪过一丝惊容，这是灵魂圣泉。苏苏此刻已经来到了陆安面前，是，但也不是，这里只是灵魂圣泉的一部分，并没有真正洗涤灵魂的功效，但是很美，不是吗？陆安闻言，再度向那汪银白色的液体看去，觉得心神舒适。正当陆安欣赏圣泉的时候，却突然感觉后脑勺传来轻微刺痛。第160章，共享圣泉沐浴的资格。陆安皱眉看去，发现苏苏笑脸盈盈地看着自己。见陆安皱眉，苏苏摊开手，手上有一根刚从他后脑勺上拔下来的白头发。我刚看见有根白头发，就帮你拔了。陆安也没多想，只觉得可能最近跟两妹魔玩耍的时间有点太久了，连白头发都长出来了。见陆安没有起疑心，苏苏松了口气，偷偷地将这根白头发攥得死死的。等到欣赏的差不多之后，两人便回去了。直到半夜，一个人影又偷偷来到了这里。苏苏一步步踏上了石台，在他脚下也生出了和陆安经过时相同的红色花朵。他表情有些紧张地来到圣泉旁，手上还有着那根从陆安头上拔下的白发。看着那汪银白色的液体，玛雅大祭司对他所说的话再度浮现在脑海中。陆安想要接触到灵魂圣泉，只有一种可能，那便是作为圣女的爱人。只有你在圣泉前与他进行契约缔结后，他才能陪你一同进入考验。最终，如果你成为了圣女，那么他也会获得共享圣泉沐浴的资格。但是我需要提醒你，这种契约以爱为名，只有你心中爱他才能生效，并且一生只能跟一个人缔结，缔结后无法取消。今生今世除了他，你也不会再爱上其他男人。所以，陆安有没有机会获得灵魂圣泉，其实选择权在于你。苏苏没有任何一丝犹豫，便将陆安的头发扔进了圣泉中。苏苏闭上了眼睛，嘴里振振有词，这是玛雅大祭司告诉他发动契约的条件。同时，陆安的身影也在他脑海中不断浮现。从两人第一次见面，他出手击杀了追杀自己的敌人，再到后来在学府刚洗完澡就看见了他将传说装备都毫无保留地借给了自己，更别提自己即将沦陷黑暗的时候，也是他把自己拉了回来。还有精灵卫面对自己的保护，那一道道由恶魔组成的人墙。苏苏突然发现，陆安的身影早就已经在他的脑海中挥之不去了。面前的圣泉突然发生异变，那根头发融入泉水后便消失不见，泉水的流动突然停滞了。苏苏突然感觉心里咔嗒一下，就仿佛被打上了什么印记一般。苏苏脸上露出了一丝喜色，契约已成。泉水的流动重新恢复，并且速度更快，整座石台上突然主动地绽放开了各种不同的花朵，就连圣泉的石柱上冒出了一朵朵蓝色的小花，看起来令人身心舒适，就仿佛整座石台都在向苏苏表达庆贺一般。一声悠悠的叹息突然传来，大祭司玛雅款款走来，我就知道你会完成契约，这是你自由的选择。不过，你确定这件事情不想告诉陆安吗？苏苏轻咬着嘴唇，对大祭司弯腰行礼道，还请大祭司为我保密，我不希望对陆安造成压力。这是我自己的选择，跟他无关。苏苏很清楚陆安的桃花运有多好，哪怕光是身边的2个魅魔就已经是羡煞了无数人的存在，更别提还有夏荷他们了。苏苏不希望陆安是因为知道自己的付出才喜欢自己。
玛雅上前将苏苏扶起，叹息道：“既然你都要求了，我自然会尊重你的意见。希望他能自己意识到吧。多谢大祭司成全。”第二天，受到所有精灵族人期待的圣女选拔正式开始，无数精灵族人都来到了山谷外观礼。正常情况下，以往圣女空缺最长的一次不过是50年，这次却已经超过了80年。如果再没有选出新的圣女，精灵族内部恐怕就已经要乱起来了。别看大祭司玛雅模样虽然年轻，那只是因为曾经受过灵魂圣泉的洗礼，让她的样貌减缓了时间的流逝罢了。现在的她已经是上百岁了。精灵族人的寿命虽然比人类强上些许，但也是十分有限的。要是再不能选出新的圣女，精灵族就将面临着没有大祭司存在的情况。也因此，这一次的圣女选拔牵动着无数精灵族人的心。在山谷的最前方，有着一块巨大的白玉石台。此刻，玛雅跟一众圣女候选人便站在石台之上。陆安一身黑袍的站在苏苏身旁，看起来格外显眼。陆安环四周，发现其他圣女候选人是独自一人，并没有像苏苏一样带着自己作为帮手，便忍不住向苏苏询问原因。苏苏一时不知道该如何回应，还是一旁的玛雅主动解围道：“因为苏苏的情况特殊，所以我特别准许苏苏可以有一个帮手，他便选择了你。”陆安将信将疑的点点头，苏苏则是向大祭司投去了感激的目光。随后，玛雅分别为几位圣女候选人戴上了一顶由风柳树枝条与鲜花编制成的花环，这在精灵族中是好运的象征。圣女选拔也正式开始，一位位有着强烈自信的候选人率先向山谷的通道走去。等到其他人走得差不多了，苏苏才伸出手握住了陆安的手，一起向通道走去。确实，之前那种无形的阻力现在已经消失了，两人顺利地进入了通道之中。只不过原本进通道之前还能看见其他人，在进入通道后，陆安便失去了其他候选人的视线，仿佛整个通道中只有自己跟苏苏两人。苏苏轻声解释道：“这处山谷是精灵位面意志的体现，为了避免候选人相互之间干扰，所以你可以理解为也是一处副本。”说到是副本，陆安就明白了。这条通道很长，足足走了10多分钟，两人才终于能够看见山谷的全貌。这处山谷四面环山，只有中间是有一大块湖泊，而想要成为圣女，便需要去湖泊的中心，得到整座山谷的认可。这个认可具体是指什么，并没有详细说明，玛雅只是告诉所有候选人，当你们被认可的时候，你们会知道的。而陆安他们想要到达湖泊，最近的路线便是径直穿过前方的树林，以及一处乱石区，便可以直接到达湖泊的位置。正当陆安准备穿行过去时，苏苏却拉住了陆安，说道：“如果直接穿行的话，会受到树林里面生活的守护兽攻击，我们从这边绕过去吧。”陆安眉头一皱，那些守护兽多少级？玛雅大人说应该有50级了。第161章精灵守护兽幻想变形。哦，那就硬莽过去，节约时间。听见陆安这话，苏苏惊讶地张开小嘴，随即又反应过来，自己面前的这个男人可是传说中的陆狂人啊，就算是50级的守护兽又有什么问题？陆安挥手将恶魔从体内释放了出来。为了节省时间，陆安和苏苏各骑在一头地狱3头犬身上，恶魔大军迅速开始摧枯拉朽似的向前推进。在其他圣女候选人还在沿着山谷绕路的时候，陆安带着苏苏则是径直向湖泊赶去。外面的精灵族众人是看不见山谷中的动静的，在他们的视角中，山谷中依旧空无一人。那些候选人在进入山谷便失去了踪迹，只有玛雅可以凭借他身份的特殊性窥探到山谷中的一些情况。所以当他看见陆安他们的行为时，一双美目中满是惊讶之色。这个小子只有39级，竟然对50级的守护兽都如此不屑一顾吗？玛雅常年生活在精灵位面中，自然不清楚陆安在外界有多么恐怖的名气，只是还以为是一个出色的人类苗子。不过这次他们可能要吃亏了，这些守护兽可不是那么好招惹的。玛雅无奈地摇了摇头，到底是年轻气盛啊，还是太过莽撞了？陆安他们很快便遇见了第一头守护兽。陆安之前还挺期待精灵族的守护兽会是什么样子的，结果看清后，陆安顿时大吃一惊。这些守护兽的模样怎么看起来这么像熊猫？只不过它的身躯是由云雾构成的，仿佛看不见实体一般。陆安扔出了鉴定术：精灵守护兽，等级50，力量3500，敏捷4000，精神3500，体力4000，技能幻想变形、散云、云雾缥缈、蛮力冲撞，特殊生命体，不会死亡，击溃不会获得任何奖励。冷静下来后，陆安立刻注意到了对方的技能幻想变形。难道是因为自己想象过他的模样和熊猫差不多，所以就变成了这样？另一边的苏苏也突然惊呼道：“怎么回事？这些守护兽怎么都是旭日花的样子？”陆安顺着苏苏的视线看过去，却只看见了熊猫外貌的怪物。直到这时，陆安恍然大悟，
重点是在幻想2个字上面。如果陆安猜的没错，这种守护兽的样貌应该是随着每个人想象的不同进行展示的，不同人所看见的样子是不一样了。搞清楚这一点后，陆安便直接挥手让莉莉丝他们动手。伴随着皮鞭抽下，这些由云雾构成的怪物顷刻间散成了一团云雾，并且云雾中还在不断的重组，仿佛即将重新诞生一般。这就是特殊生命体的恐怖吗？无法被真正意义上的击杀，就算被打散后也会再次重组出现。这要是对于一般人来说，还真是件棘手的事情。毕竟随着越往里走，守护兽肯定会越来越多，直到你被耗死，或者实在扛不住，老老实实的沿着山谷绕道而行。只不过对陆安而言就简单多了，不就是打散了会复活吗？那就不打散这些守护兽，而是把它们冰冻起来，不就解决了？陆安立刻召唤出了冰灵儿。冰灵儿刚一出现，四周的温度都下降了不少，已经同样达到39级的冰灵儿，不管是属性还是技能都增强了不少。爸爸，爸爸，我想你了。冰灵儿抱着陆安的胳膊眨眼道。陆安习惯地摸出了2颗巧克力，冰灵儿立刻开心地撒手。苏苏虽然知道冰灵儿，但这还是他们俩的第一次见面。苏苏不得不承认，真是一个极品美人胚子。冰灵儿的样貌比起以前看起来稍微长大了些许，不过整体的感觉还是一个小朋友。将2颗糖果甩进嘴里，在陆安的指示下，冰灵儿露出了真正的本体。一条浑身呈现冰蓝色的东方神龙便出现在2人面前。冰灵儿扶摇直上，腾云驾雾对他来说就是如同呼吸一般的本能。随后冰灵儿精准控制着龙息，对准每一只守护兽喷下。冰灵儿对他实力的控制已经达到了一个极限的程度，每一口都成功的将这些由云雾构成的守护兽冻结在寒冰中。只要寒冰不碎，他们便无法恢复行动，自然也就没办法阻拦2人了。陆安他们再度恢复速度，向湖泊中心赶去。而山谷外的玛雅如遭雷劈一般，呆呆的愣在原地。那是一条龙，哪怕是精灵位面中也是存在龙的，每一个龙系生物都有着十分恐怖的实力。更为关键的是，不管在哪个位面，龙都是极其尊贵强大的生物，怎么可能会有一条龙愿意给人类当宠物呢？玛雅突然产生了深深的怀疑，这个陆安真的只是一个普通的人类吗？还是孙老没有对自己说实话？原本并没有想过陆安的实力有这么变态，毕竟他甚至都还没2转，不可能影响到整个圣女选拔才对。可按照现在这个趋势，玛雅突然有点担心精灵位面的意志会因为陆安的强大而选择苏苏作为圣女。对于连续80年都没有下一任圣女产生的原因，玛雅作为大祭司也是略知一二。黑暗位面一直都在尝试侵入黑暗位面，并且2个位面之间的阻碍已经越来越薄弱了，很有可能用不了多久，精灵位面中也会出现黑暗位面的通道。到那时候，精灵族需要一个前所未有强大的大祭司，只有一个足够强大的大祭司才能带领精灵族人抵抗黑暗位面的入侵。这也是为什么玛雅愿意答应孙老的请求，因为从某种意义上来说，2者未来所面对的敌人其实是相同的。山谷中，陆安跟苏苏在冰灵儿的帮助下，已经穿过了茂密的小树林，树林中只留下了一堆堆被寒冰冻结的守护兽。2人现在的速度已经将其他候选人远远甩在身后。看着面前的一片乱石，陆安问道：“玛雅有没有说这里有什么？”苏苏苦笑道：“大祭司只是说了树林里有守护者，大祭司应该也没想到我们会直接莽过来吧。”苏苏自己都不敢相信，这一路有着陆安的帮助，竟然走得如此简单。第162章落石风暴，陆安的怀抱。这样啊，陆安摸着自己下巴，看着面前的碎石区，陷入了沉思。很快，陆安便决定让一只怨魂先过去试试水。被陆安单独点名出来的怨魂瑟瑟发抖地向面前的碎石区域靠近。这只怨魂才刚刚靠近这处区域，地上的那些石块突然无风自动地飞了起来，仿佛有着一股无形的力量在控制这些巨石。一个巨大的石头风暴缓缓成型，那只怨魂则是被困在了其中，每一块高速飞行的石头撞击在怨魂身体上，都造成了些许细微的伤害。虽然伤害值不高，但是胜在次数频率惊人，不消片刻，怨魂的生命值便降低了一半。陆安摇了摇头，不能这样硬通过去。将怨魂收回，陆安眼睛滴溜溜转着，很快便想到了通关的办法。技能恶魔融合发动，泰兰德的身形瞬间消失，莉莉安的属性值则是瞬间暴涨，变成了2者的集合体，并且还同时拥有双方的技能。莉莉安的脸上也冒出了一条条魔法纹路，那是魔镜的象征。陆安再取出恶魔全能，轻喝一声，恶魔附身。目标选择融合体莉莉安。莉莉安的身形化为一道红光，附着在了陆安身上。心念一动，其他恶魔大军全部被陆安收回了体内。又将冰帘换了下来，陆安的身上立刻出现了一副冰蓝色的铠甲，看得苏苏一时都有些吃了。冰蓝色的铠甲在阳光下有些微微反光，正好将陆安的脸庞衬托得更加帅气。
再加上恶魔附身后陆安身上自带的那种邪魅气质，更是苏苏欲罢不能。陆安将苏苏拉了过来，护在怀里。陆安一步步向前方的碎石区域走去。在一开始的时候，碎石并不多，陆安便准备硬扛下来。两只恶魔的属性生命值本来就高的离谱，硬扛完全没问题。一块块碎石落在冰蓝铠甲上，铠甲的灰色耐久度也开始迅速下降。苏苏整个人被陆安保护得极好，根本不会受到任何一丝伤害。只是为了保护他，两人的身躯难免十分接近，近到苏苏甚至可以看见陆安深邃又迷人的眼睛。很快，苏苏便发现自己心跳得飞快，脸上也忍不住泛起了一丝红晕。陆安可没注意这些，在即将走到碎石最多的区域后，陆安立刻释放了技能瞬闪，两人的身形便出现在20米之外，正好避开了攻击最为密集度的区域。在顶着些许碎石的攻击，陆安护着苏苏一步步地走出了这片碎石区。山谷外，一直注意着陆安他们行动的玛雅只感觉自己再一次受到了惊吓。精灵族选拔圣女的传统已经持续了无数岁月，在一开始的时候，总是会有一些想走捷径的圣女候选人。无数候选人浪费了时间去证明，只有老老实实的沿着山谷的路径前行，才有可能抵达湖泊。在这条正常的路上也会存在一些考验，但是终归还是有完成的可能的，而不是像陆安他们所选择的路径之前，从来就没有人成功走通。毕竟参加选拔的圣女基本上等级都是在4、50级，光是森林中出现的那些数不尽的守护兽就已经是一个天堑了，甚至有精灵候选人在这一步的时候被守护兽直接就赶出了山谷，更别提后面的那片乱石区。这也是为什么玛雅甚至都没有给这次参加的候选人讲述乱石区规则的原因。曾经也有一位强大的候选人通过总结前人的经验，想办法突破了森林里的守护兽，但最终也止步于乱石区中。谁能想到陆安竟然真的有这种惊人的手段，通过乱石区。再看了看其他候选人的情况，现在他们甚至都还没成功通过路上正常设置的第一个考验。毕竟正常的情况下，圣女选拔是需要持续整整1天的，基本上要等到晚上才会出结果。虽然最先到达湖泊的人不一定就能得到认可，但是玛雅看了看陆安身上的冰蓝铠甲，心里隐隐想到了一种可能性。不过想要赶到湖泊最中心的位置可不是那么容易，陆安他们还有一个最为关键的考验。山谷中通过了乱石区后，陆安便松开了手，苏苏有些失落的从陆安怀抱中离开。呼，又搞定一个，前面就是湖泊了吧？陆安眺望前方，眼神中满是激动。只要苏苏能够获得认可，那么自己作为协作者便也能获得圣泉沐浴的奖励。这个看似不可能完成的转职任务，终于还是有一丝机会的。原本呆呆看着陆安的苏苏闻言，这才回过神来。只要到达湖中心的那处小岛上，想办法获得认可就可以了。这湖水有什么问题吗？陆安注意到了，这处的湖水似乎隐约泛着银白色的光芒，就好像之前看见的那处小圣泉，只不过浓度被稀释了许多倍。湖水里面还有不少银白色的鱼，体型只有巴掌大小。苏苏摇了摇头，大祭司只是说想要通过湖水，需要保持一颗虔诚的心。虔诚的心？陆安想了半天也没想出什么所以然，便将怨魂召唤了出来，让他先去试试。却发现怨魂根本无法靠近湖水，就像之前山谷外的空气墙一般，有什么规则阻拦了怨魂？陆安不信邪的让莉莉丝他们也去试了试，结果都一样，全部都被拦截在了湖泊外面。一开始陆安还以为是因为莉莉丝他们是恶魔的原因，所以被排斥，随后试着让冰灵儿过去，发现也不行。看来这里是不接受任何召唤兽或者宠物接近。为了确保苏苏能够有机会成为圣女，陆安便决定自己下水。好冰！刚触碰到湖水，陆安便察觉到了刺骨的寒意，仿佛自己一脚踩入了冰窟一般。陆安咬牙继续下水，最终整个人都浸泡在了湖水中，似乎好像没有什么异常。正当陆安准备招呼苏苏也下来的时候，湖泊中的那种银白色的小鱼已经游至陆安的身边，鱼尾轻轻地在陆安身上扫过。陆安只觉得精神一阵恍惚，下意识地闭上了眼睛。再睁开眼，却是令陆安心中一寒。第163章，黑暗重现，给我死！再度睁眼后，陆安眼前的景象彻底变了，四周那冰凉刺骨的湖水已经消失，自己的位置竟然出现在了临安城的半空中，劲风扑面，陆安甚至能感受到强烈的风压。陆安有些惊讶地向四周望去，随即心里狠狠地揪了一下。脚下的临安城已经破烂不堪，上面隐约还能看见战火蔓延的痕迹，无数凄惨的哭喊声传入陆安的耳中，大量的黑暗生物如同潮水般蔓延。陆安此刻的视力仿佛都被增强了许多，虽然远在高空之上，陆安依旧能清晰地看见每一个黑暗生物脸上那狰狞残忍的表情，以及那些手无寸铁的普通人面对这些怪物时的惊恐。小心别被他蛊惑了！有些熟悉的怒吼声传来，陆安向声音传来的方向望去，瞳孔骤然收缩。孙老靠在一处断壁残垣下，怒目圆瞪，他那灰白的胡子上沾染着鲜血，眼里早已经没有了光芒。
胸前有着一个拳头大小的血洞，里面的鲜血已经停止了流动。而刚刚发出怒吼的，则是在孙老旁边的聂成双，他的右臂空荡荡的，仿佛被人用蛮力直接折断了，骨头都凸出来了一截。蛊惑！陆安喃喃道：“我被蛊惑了吗？我不是在精灵位面帮助苏苏吗？为什么我会在这里？”随着陆安的回忆，一段段记忆涌入他的脑海。他跟苏苏成功了，苏苏摆脱了黑暗力量的束缚，成为了精灵族的圣女，留在了精灵族，而自己也成功2转，甚至3转，等级达到了70级。从背后突然传来了陆雪带着哭腔的声音：“快走啊！你打不过他的，快逃！逃得远远的，逃到深渊位面去，等你有实力了再回来。”陆安猛然回头，旋即大惊。陆雪此刻也同样在半空中，并且在他白皙的脖颈上有着一只白皙的手掌，上面泛着黑光。龚雅丹站在陆雪的旁边，眼神冰冷又无情。怎么会这样？他不是已经死了吗？龚雅丹朱唇轻启，嘲讽道：“怎么了？不是号称人类最强的守护者吗？连这点心理打击都承受不了吗？那我要是杀了他的话，你会不会崩溃呢？我真的很期待呢。”龚雅丹话音落下，手掌从陆雪的脖颈处划过。陆雪的眼中充满着祈求，她在祈求着陆安赶紧离开。手掌划过，陆雪的头颅缓缓从半空中滑落。陆安突然感觉心脏就像是被人用力打了无数拳一般，心里空落落的缺了一块。下方的聂成双绝望呼喊道：“快走啊，陆安，去深渊位面！你打不过他们的！逃！逃！”话还没说完，一只身形庞大的黑暗生物单手将他捏住，猛然一用力，整个人如同一个气球般爆开，鲜血全部喷洒在了那只黑暗生物身上。这只黑暗生物顶着一脸的鲜血看向陆安，嘴角更是露出了一丝残忍的微笑。“不对，这不对！”陆安喃喃道，“这不是真的，这不可能是真的。”龚雅丹凌空一抓，手上便出现了另外一个人，夏荷。“不是真的！哈哈，没想到你竟然这么脆弱，不如来我们黑暗位面吧，你看人多么脆弱呀！”夏荷不断挣扎着，想要摆脱龚雅丹的束缚，双眼却一直看向陆安，流露出了跟陆雪一样的眼神。“快逃，远离这些怪物！”下一刻，龚雅丹直接掏出了夏荷的心脏，将心脏远远的向陆安抛了过来。“那你看看他的心脏是不是真的？”心脏不偏不倚落在陆安的手中，陆安甚至能感受到这颗刚刚被摘下来的心脏还在跳动，手上有着鲜血那种黏糊糊的感觉。“不，这不是真的！”陆安的语气逐渐肯定。“傻子，来吧，来我们黑暗位面吧！”龚雅丹无情的嘲讽着。陆安脸上的情绪彻底收敛了回去，只有纯粹的冷静，仿佛刚刚死去的那些人他都不认识一般。虽然有着无数的记忆告诉我这些都是真实的，你是被黑暗之主复活的，这是黑暗之主发起的又一次暴乱。虽然一切都很真实，但这不是真的，因为真正的我绝不可能放任这种事情发生，真正的我也不可能打不过你。最后一句话陆安是纯粹吼出来的，伴随着陆安的心意，大量的恶魔全部蜂拥而出。恶魔融合，选择莉莉安与泰兰德，恶魔附身。陆安身上的气势顿时节节攀升，甚至超越了龚雅丹身上所散发的气势。陆安心念一动，冰灵儿被召唤出来的瞬间便附着在了恶魔全能上，幻化出了一柄冰剑。“给我死！”冰剑划破天空，气势惊天，仿佛连时间都能撕裂一般，向着龚雅丹的方向劈了过去。剑光划过，陆安眼前的景象全部破碎，出现了一脸担心的苏苏，身上再度重新感受到了那种刺骨的冰凉感。一大群银白色的小鱼围绕在自己身边，仿佛在欢呼庆祝。果然是某种幻境的考验吗？陆安长出了一口气。直到这时，陆安才明白玛雅所说的虔诚是指什么了。其实也可以换个词语，坚定。这处湖水的考验很大可能性是想试探你是否足够坚定，比如陆安对自己想要守护的东西是否坚定。其实整个过程中，陆安所接收到的所有信息都是让陆安觉得自己打不过对方，所有人全在劝陆安逃离，离开这里，否则便会身死，甚至不惜用陆雪以及夏荷来刺激自己。幸好自己对于自己的实力足够自信，坚定地认定自己不可能放任这种事情发生，这才算是通过了考验。如果陆安选择逃离到深渊位面，那么光是在这一步，苏苏便已经失去了作为圣女的资格。这也是为什么其他候选人都没有寻求其他人帮助的原因。虽然有人帮助是好事，可是这一步中却是两人都要面临考验，一旦有一个人输了，那么两个人都算失败。陆安想象了苏苏，心里突然咯噔了一下。苏苏看见的会是什么呢？第164章，请务必将这种恶心的黑暗生物绞杀。怎么了？发生什么事情了？刚刚你一进入湖水就一动不动的，我还以为你出事儿了。苏苏神色有些紧张。我刚那种状态保持了多久？陆安询问道。2-3分钟吧。
看来自己在那种幻境中所感受到的时间流速是错误的。陆安自己感觉在里面起码待了半个多小时。搞清楚这一点后，陆安将自己刚刚所遇到的事情告诉了苏苏。听着陆安的讲述，苏苏的脸色也越发沉重。他轻咬着嘴唇，我明白了。虽然已经知道了其中的风险，但是苏苏还是决定试一试，毕竟这次的选拔关乎的不止他，还有陆安。见苏苏一点一点向湖水中走来，陆安安慰道：不要有太大的心理压力，坚定你自己心中的想法就行。苏苏点了点头，刺骨的湖水令他的脸色有些苍白。银白色的鱼群聚拢在苏苏的身边，鱼尾与苏苏轻轻一触碰，苏苏的表情便陷入了呆滞的状态，就像之前的陆安一样。苏苏在进来之前想过了很多种可能性，也想过自己会看到些什么画面，同时也在心里给自己加油打气，不管是什么事情，只要自己需要做出选择，永远选择正确的那一项就好了。可当面前的景象发生改变，苏苏顿时有些迷茫，他惊讶地发现自己的视角似乎变得矮了许多。我这是在哪儿？面前这处墙壁看起来也极为眼熟。我是在苏府内。苏苏突然通过四周的环境辨认出了自己的位置，顿时心中一惊。看这些装饰，分明是10多年的苏府。老爷竟然想把那个贱货生下来的孩子养大，养他干嘛？这么小也不好用啊！等长大，这些钱也快够再买一个精灵女奴了吧？嗨，血统里面有一半是精灵族，有可能出现精灵战斗职业。要是出了，咱们苏府也有自己的强者了；要是没出的话，那他反正也长到18岁了，也不亏。听着一墙之隔那边的声音，苏苏的脸色瞬间苍白。这不是自己曾经经历过的事情，而且说这话的人分明是以往对自己十分照顾的管家苏博呀。突然脚步声响起，苏苏想要躲避，但是现在的他只有几岁，根本来不及闪躲。苏博那张脸出现在苏苏面前，随后一把将他抱了起来。真不错，虽然只有一半的精灵族血统，也长得挺标致的。要是真的没能转职战斗职业，等老爷玩腻了，到时候说不定我们还能也玩玩。苏博那常年劳作的大手在苏苏的脸上肆意地拉扯着，仿佛在摆弄一个好玩的玩具。苏博身后还跟着他的儿子苏培盛，他们脸上露出了疯狂的笑意，如同一个黑洞般将苏苏吞噬。眼前的画面突然破碎，苏苏有些无力地捂着头蹲在地上。他现在脑海中只有一个疑惑：刚刚的那段记忆是被自己深埋在心底忘记的东西吗？是曾经真实发生的吗？苏苏不知道，一只宽厚的手掌突然轻轻从他头上抚过。明天就是转职的日子了，别紧张，不要有太大的压力。一个宽厚的男声缓缓传出：你呀，和你母亲一模一样，一紧张就蹲在地上。你母亲啊，也是喜欢我这样摸着她的头，慢慢的就放松了。苏苏双眼瞬间就红了，仰起头看过去，说话的人正是苏家的家主苏学海。这是他在转职前的那天晚上的时候，他好想冲上去撕裂他的喉咙，让鲜血喷涌而出，仿佛只有那样才能让自己内心的仇恨得到宣泄。只可惜苏苏能够感受到自己的力量也没了，自己现在只是一个还没转职的普通人罢了。要是真的动手，很快便会有一群被聘请的战斗职业强者冲进来，将自己制服，从此永不见天日。苏苏咬牙忍耐了下去。画面再度转折，苏苏成功转职精灵刺客，苏学海大摆宴席为他庆祝。可苏苏现在在看向苏学海的眼睛，总觉得他似乎是在惋惜，惋惜自己真的成了战斗职业，他没办法享用这顿期待了10多年的大餐。之后的记忆就如同走马观花一般，苏苏几乎是将自己那段压抑着仇恨的日子重新经历了一遍。他已经忘了自己是在干什么的了，心底压抑着的怒火早已经熊熊燃烧，他迫切地等待着那个宣泄的时机。终于，黑暗动乱开始了。苏苏激动地来到了苏府，迎接他的便是苏博的儿子苏培盛。你来了，快进来吧，听说有黑暗生物，老爷还在担心。他的话还没说完，苏苏的匕首已然划过了他的脖颈，他无力倒地，鲜血喷涌而出。苏府内高薪聘请的保镖发现不对后，迅速冲了上来，可他们的实力最高的一人也只有40级，刚刚完成2转，还只是一个普通战斗职业。在苏苏这种经受了高等搏杀训练、隐藏战斗职业面前，根本不是一合之敌。苏苏轻松地将他们击杀，便来到了苏天海的面前。一切都跟苏苏曾经经历过的事情完全相同。当苏苏的匕首划破了苏天海的喉咙，鲜血喷出，苏苏只觉得从心底涌出了强烈的快感。黑暗力量十分熟练地占据了苏苏全身，黑暗魔纹也从他脸上爬出。他看向一旁的陆雪，正想让他回去告诉陆安自己退出青龙时，陆安的身影便已经从天而降。只不过这次陆安的眼里充满的全是厌恶与嫌弃。苏苏如遭雷劈的愣在原地，他在厌恶我。苏苏隐约感觉哪里有些不对劲，但是眼前陆安对自己厌恶，让他几乎快要失去理智。雪儿，你没事吧？陆安关切地询问着陆雪。我没事，只是苏苏。见陆安看向自己，苏苏心里有些紧张，可陆安的下一句话
却让他如坠冰窟，连自己的欲望都控制不了，变成这样全是他咎由自取，这个模样令人看着恶心。聂老师，我先带雪儿回去了，请务必将这种恶心的黑暗生物绞杀。第165章，通过考验，最后一关。聂老师，我先带雪儿回去了，请务必将这种恶心的黑暗生物绞杀。看着陆安扶着陆雪离开的背影，苏苏的身躯止不住的颤抖，浓浓的黑暗气息从他的身躯中喷涌而出。湖水中，陆安惊讶地发现苏苏的身体中突然涌出了大量的黑暗力量，力量来得如此突然，瞬间冲破了玛雅为他设下的防护。苏苏的脸上一条条如同蚯蚓一般的黑暗纹路再度冒出，并且黑暗力量并不止于此，而是从苏苏的身体中扩散开来，将整个湖水都逐渐晕染成了黑色的，就像是被污染了一般。苏苏呆滞的脸上也突然露出了一丝痛苦之色。不好！陆安心中一惊，苏苏的考验可能失败了，并且似乎还引发了更为恐怖的后果。原本已经被控制住的黑暗力量再度失控了。在山谷外的玛雅面色沉重，就连他都没有想到苏苏会在这一关中被黑暗力量侵蚀。他究竟看见了什么东西，会对他造成如此巨大的影响？玛雅有心想要结束对他的考验，可是圣女选拔没有任何人可以插手，哪怕是他身为大祭司也不行。只有等苏苏的考验彻底结束，才会被传送出山谷。可真的到了那一步，苏苏身上的黑暗力量真的还能被控制住吗？眼看着湖水都已经快全部被黑暗覆盖，陆安试图摇醒他，发现都没用。陆安脸色一沉，只有一个办法了，那便是灵魂震爆。自己拥有着满级的灵魂震爆，具备强制眩晕打断1秒的效果。从某种意义上来说，苏苏目前便是处于一种特殊的异常状态。那么用自己满级的灵魂震爆，或许可以短暂的压制住。虽然处于眩晕状态的他无法做出任何回应，也无法看见任何东西，但是他是可以听见声音的。陆安将自己身上的装备全部卸了下来，伸出右手对准苏苏，技能灵魂震爆发动。苏苏完全无视了手持圣光剑逐步靠近的聂老师，双眼中只有渐渐远去的陆安，身上的黑暗更是随着画面中陆安身影的渐行渐远越发强大。突然，苏苏的脑海中仿佛被针刺了一下，陷入了强制的眩晕状态，眼前的人与事都瞬间消散，就连他身上不断扩散而出的黑暗力量都停滞了下来。别放弃，我在你身边。陆安那犹如天籁一般的声音在苏苏耳边响起。1秒的时间很短，几乎是瞬间，苏苏便恢复了正常，眼前景象再度恢复。聂老师拿着圣光剑已经来到了他的面前，可苏苏身上的黑暗气息却停止了蔓延。苏苏终于想起了自己在进行圣女选拔的考验，这些事情早就已经发生过了，而且远比他刚刚看到的这些好得多。陆安从来没有嫌弃过他，哪怕是他真的已经堕入了黑暗，也依旧如此。他的脸上忍不住扬起了一丝笑意，喃喃道：是啊，你在，你一直都在。随着话音落下，苏苏脸上的黑暗魔纹迅速缩回了苏苏的体内，就仿佛刚刚生长出来的植物发现已经没有了可以供给它生长的土壤，那强大的黑暗力量也被收入了体内。面前聂老师的画面悄然破碎，出现的是陆安担心的面庞，再加上那熟悉的刺骨寒意，苏苏明白他通过了这次的考验，激动的一把抱住了陆安，轻声说道：谢谢你一直在我身边。陆安也是十分惊喜，没想到这个办法竟然真的有用。轻轻抚摸着苏苏的后背，陆安突然发现有些尴尬。两人穿的衣物本来就不多，又被湖水打湿了，紧紧地贴在身上，这一抱感觉都算是肌肤之亲了。不过苏苏此刻没管那么多，反而是用力地拥抱着陆安。陆安愣了一下，不知道他在考验里面究竟看见了什么，只能将他抱得紧紧的，企图用怀抱给他一丝安全感。片刻后，苏苏这才松开了手，甚至都有些不敢跟陆安眼神对视。现在这边湖水应该不再是阻碍了，只要去到湖心岛得到最终认可便可以结束了。虽然只剩一步，但是苏苏的表情都没有任何放松，因为不同于其他考验，这最后一步的考验在某种意义上来说看脸。在精灵族的历史上，还是存在无数的精灵候选人能够通过湖水的考验，毕竟他们的经历并没有像苏苏那么丰富，所以面对的考验自然也会轻松不少。但是当他们去到湖心岛上面后，却是没有得到任何一丝的回应。见苏苏如此紧张，陆安捏住了他的手说道：没事，尽力就够了。苏苏含笑点头。此刻的湖水已经恢复成了原本的银白色模样，两人一起向湖心岛游了过去。这个湖心岛看起来并不大，只不过上面植物的大小看起来却有些夸张。原本在别的地方只有拳头大小的旭日花，在这座岛上看起来就跟一棵巨树一般。像精灵族他们用来取水的那种藤蔓植物，更是蔓延在这处湖心岛的每一个位置，也变得更加敏感，只要轻轻一碰便会喷出大量的液体。在上面晃荡了一圈也没看出有什么门道的陆安忍不住问道：这个所谓的认可究竟是什么？苏苏皱眉说道：
大祭司称，这座湖心岛上生活着一个强大的生物，获得他的认可，那便是获得了精灵位面的认可。强大的生物，陆安下意识地认为，不会这座岛屿是一个老王八吧？只有让他翻身，才代表他的认可。陆安甚至把脚下的泥土全部扒开来看，确实没有发现有什么异常，这才作罢。也幸好陆安他们是最早到达这里的候选人，所以有着充足的时间可以研究。研究了半天都没有研究出成果，陆安便将冰梨儿召唤了出来，让冰梨儿飞上天空去看看。想着冰梨儿飞得高看得远，说不定有不一样的收获。冰梨儿刚一出现，淡淡的龙威便弥漫在整座岛屿之上，围绕着岛屿的湖水突然出现了晃动，仿佛里面的液体都沸腾了。第166章精灵龙。银白色的湖水沸腾，但是里面生活的那种小银鱼却并没有任何异样，反而是一副极为舒适自在的状态。突然一个庞然大物从水中跃出，大量的水花被它带了出来。苏苏惊讶地瞪大了眼睛，这是一只龙。出现在陆安他们面前的正是一只龙，并且这只龙跟他们熟悉的神龙不同，更像是西方龙的特征，背生双翼，身上的龙鳞散发着七彩光泽，长长的两根龙须随意摆动着。他完全无视了陆安跟苏苏两人，径直向冰梨儿冲了过去。他的龙躯原本十分庞大，不过他似乎也意识到了冰梨儿的年龄还不大，随着距离靠近后，这只龙便也将体型逐渐缩小，直到来到了冰梨儿的面前，已经变得跟冰梨儿差不多大小了。这只刚出现的七彩龙似乎对冰梨儿极为好奇，发出了阵阵龙吟声。虽然陆安他们听不懂龙语，但还是能感受到这只七彩龙对冰梨儿出现的欣喜以及疑惑。冰梨儿与七彩龙用龙语沟通了片刻后，七彩龙突然伸出龙爪指了指陆安他们，发出了沉闷的吼声。冰梨儿则是以高亢的龙吟声回应了他。七彩龙向陆安他们飞了过来，沉闷却又十分威严的声音响起：一个拥有黑暗之力却能保持清醒神智的半精灵，以及一个可以召唤神龙的恶魔领主，你们两个的组合真是令龙称奇。也罢，既然连华夏神龙都认可了你们又成功的来到这里，我愿意送上我的祝福。不过未来的圣女，我希望你能尽快成长起来，这样精灵卫冕才能有对抗黑暗的希望。七彩龙又看了一眼陆安，继续说道：至于你，希望你与我们精灵卫冕友谊长存。说完后，七彩龙伸出了龙爪，上面有着一滴七彩晶莹的血液，轻轻地滴在了苏苏的额头上。血液与苏苏刚一接触，便被瞬间吸收，融入了苏苏的体内，消失不见。整个山谷在这一刻突然发出了轻微的晃动，所有的植物以及之前在树林中所遇见的那种由云雾构成的守护兽，纷纷向苏苏的位置弯腰行礼，仿佛是在表达他们对苏苏的认可。这种晃动随着山谷向外扩散开来，哪怕是在山谷的植物以及精灵都感受到了这种奇特的状态，纷纷弯下了腰，对山谷中的存在鞠躬行礼。直到整座山谷停止晃动，这些精灵们才惊讶地抬起头，议论纷纷：太好了，我们精灵族时隔80年终于又有圣女了，我还以为到我死去都不能看见新的圣女诞生呢，没想到我孙子都快20了，竟然还能看见新任圣女的诞生。玛雅大祭司终于可以放松了。玛雅身为大祭司，在迟迟没有圣女诞生的情况下，他自然是最为焦急的，同时也额外承担了许多事情。玛雅的艰辛，不少精灵族人都看在眼里，这也是为什么所有精灵族人都对玛雅大祭司格外尊重。孙老有些激动地来到玛雅身边，轻声问道：怎么样，是陆安他们吗？见玛雅点头，孙老这才放下心来，笑盈盈地摸着自己的胡子。议论声中也有一些精灵族人注意到了有异常的地方。怎么回事？按照以往的经验，这个时候候选人们不是应该还在接受第二个考验吗？为什么会有人已经得到了认可，成为圣女？究竟是谁获得了认可，成为圣女？所有精灵族人都在好奇，成为圣女的人究竟是谁？是最为圣洁的精灵洁雅，还是战斗能力最强大的精灵安雅？正当所有精灵在好奇的时候，从山谷中突然传出了阵阵惊呼，其他的圣女候选人被纷纷传送了出来。他们这几位候选人都一脸懵逼，自己还在努力尝试通关第2项考验，怎么就已经有人全部通关，并且得到了最终认可？天哪，洁雅和安雅都被传送出来了，圣女究竟是谁？这两人一直是被所有精灵族人都寄予厚望的候选人，此刻却也出现在被传送回来的失败者队伍中。是苏苏和陆安。有人很快就找到了，有2个人并没有被传送回来，这也意味着苏苏成为了圣女啊！她不是半精灵吗？而且她身上还有黑暗力量，我以为她就是去凑数的。对啊，万一要是黑暗力量侵入的话，苏苏成为黑暗位面的内奸怎么办？那我们精灵族不是完了？话不能这么说，苏苏不是都已经能控制体内的黑暗力量了吗？也有人为苏苏打抱不平说道。最终还是玛雅站了出来，
威严的声音响彻全场。肃静！苏苏的确成功得到了认可，将成为我精灵族首位半精灵圣女。她能够得到精灵位面的认可，自然就不会有任何问题。想要打败黑暗中的敌人，有时候我们不得已也需要去了解黑暗。纵然沉沦黑暗令人不齿，可真正有勇气的是，进入黑暗后还能再回到光明。我们要做的便是欢庆圣女在沐浴圣泉后的回归。山谷内，苏苏还在闭目消化着那滴血液中蕴含的东西。那只七彩龙已经消失了。冰灵儿来到了陆安的身边，陆安忍不住询问起他们聊了些什么。他说他是这个位面的精灵龙，就是好奇我怎么会出现在这里，还以为是爸爸把我拐卖了，想要替我讨公道。后来我就告诉他爸爸对我很好，苏苏姐姐也对我特别好。在后面他就回去沉睡了。不过他说欢迎我以后多来玩。陆安明白了，听精灵龙的意思，他应该也认识金龙。看来这个精灵龙应该还是看在冰灵儿的面子上，给予了苏苏最终的认可。不过也不重要，只要被认可了就行。现在应该可以完成自己二传的第一步，圣泉沐浴了吧？正当陆安这么想着，苏苏缓缓睁开了眼睛，他的眼睛变得如同玛雅大祭司那般翠绿，看向陆安，笑着说道：“跟我来吧，我知道圣泉在哪里。”第167章，双人圣泉沐浴。苏苏拉着陆安一起来到了湖心岛最中间的位置。这里之前两人也检查过几次，除了一些植物之外，并没有其他任何东西存在。苏苏闭上眼睛，额头上突然闪过一丝七彩光泽，四周的植物缓缓分开，纯白色的液体从这些植物原本所在的位置溢了出来，很快就形成了一处小型温泉的模样。这里就是圣泉了，我们两个需要一起进去，并且沐浴的过程中需要将身上的衣物全部脱掉，不能受到衣物的干扰。说到这里的时候，苏苏的脸突然红了起来，陆安也瞬间感觉有些口干舌燥，必须一起脱光了进去。苏苏细若游闻道：“好吧，那就脱了进去吧。”陆安转过身去脱下了衣服，只听见身后传来了悉悉索索的声音。没过多久，苏苏有些滚烫的小手从身后握住了陆安的手。走吧。陆安转过身来，顿时眼睛都移不开了，下意识地吞咽着唾沫。两人一同向圣泉中走去，洁白的圣泉在苏苏的身上闪闪发光。我好看吗？好看。陆安发自内心的赞美道。那苏苏欲言又止。陆安要是到这里都还不明白苏苏的心意，就白活了这么些年了。陆安在圣泉中轻轻吻在了苏苏嘴上，苏苏发出了一声轻音声。1个小时后，苏苏额头上已经布满了水珠，有一些是圣泉水，有一些则是他的汗水。突然，苏苏发出了高亢的叫声。陆安关切地问道：“怎么了？疼吗？”“不是，我好像可以完全自由地控制体内的黑暗力量了。”正当陆安疑惑的时候，苏苏身上突然遍布满了黑暗纹路，整个人的气质完全魔化，充满了邪恶堕落的感觉。但是苏苏看着陆安的眼神却是十分清澈明亮，并没有受到任何黑暗力量的影响。下一秒，苏苏身上的黑暗力量又全部缩了回去，整个人都变得圣洁无比，闪烁着圣女的光辉。而且这种变化并不只是表象，陆安惊讶地发现，在苏苏将黑暗力量收回的时候，他的职业也变回了原本精灵刺客，相当于苏苏拥有了2种可以控制的状态，一种便是杀伤力更强的黑暗精灵形态，另一种便是正常的精灵圣女形态。陆安为苏苏感到欣喜的同时，也发现自己的2转任务第1条完成圣泉沐浴也终于完成了。虽然第2条任务已经生成，但是陆安并没有着急去查询，而是在苏苏的耳边轻声说道：“你刚刚那2种形态的转变很御，我喜欢。”两人的圣泉沐浴时间又延长了1个小时，最终两人在所有精灵族的期待下缓缓现身。苏苏身披一件绿色轻纱，将她精灵的气质凸显得淋漓尽致，而陆安则是在她身边，恍若一个王子守护着她的公主一般。结束了仪式后，孙老便准备带着陆安回去了，苏苏则是不得已被留了下来。玛雅大祭司需要对苏苏展开为期3个月的圣女培训，需要将大祭司日后要做的事情提前交给苏苏，3个月之后，苏苏便可以回到人类社会了。两人依依不舍的分别，孙老带着陆安回到了校长办公室中，关切地问道：“有后续转职任务吗？”陆安点了点头。第2个任务比较简单，是单人通关40级副本圣地教堂，难度要求困难级。圣地教堂乃是华夏境内少有的西方宗教副本，副本里面主要存在的怪物便是一种名为吸血鬼的生物，通关的条件便是击杀所有吸血鬼。一般这个副本还算比较热门，因为里面会有可能掉落技能书，只不过别人一般都是组队至少6人以上的队伍才敢去尝试的，毕竟被吸血鬼这种怪物咬上一口的话，还会存在感染变异的可能性，人数不够或者缺少了治疗职业的话，根本没法玩。孙老听见陆安这句话后也是微微一愣，随即又笑了起来：“对你来说的话，这个任务确实是比较简单，那你去吧，
尽早完成转职，这样你的实力才不会被限制。从校长办公室离开后，陆安身后便出现了斗篷，向圣地教堂这处副本的集结点飞了过去。眼看着快到的时候，陆安便收起了斗篷，并戴上面具。附近各种熟悉的吆喝声响起，俨然一副十分热闹的模样。新鲜的吸血鬼獠牙，只要你9999。吸血鬼血液，拍卖行888一份，我这儿只要800。技能书圣光庇佑，一本13万，大甩卖了。不少手持蓝色装备的人都围了上去。13万啊，是真的便宜。上次我看见有人卖的15万。没过多久，这本技能书便被卖掉了。陆安见状，嘴角扬起一丝笑意。能爆出技能书的副本，正好适合自己。做转职任务的同时，还能赚点钱。也有不少人十分和善的主动找陆安想要组队，只不过都被陆安拒绝了。就算自己的转职任务没有要求单人完成，陆安也并不打算跟人组队。陆安将手放在圣光教堂的蓝色漩涡上，圣地教堂难度选择地狱级。光芒一闪，陆安的身形便消失在了副本入口处。这里来来往往的人太多，都没有人注意到陆安。陆安面前的景象猛然一变，出现在陆安面前的便是一栋荒凉废弃的教堂。教堂上的砖瓦都已经掉落了不少，整个房子看起来破败又腐朽不堪，仿佛已经荒废了许多年。陆安迈步向教堂内部走去。这处副本作为一个热门的副本，自然早就已经有人研究出来了相关的攻略。圣地教堂是一处早就被废弃的教堂，教堂里面早已经没有人居住，只有一些吸血鬼会在教堂中生存，等到夜晚的时候才外出进行狩猎。其中有几条确定的规则，那便是白天的时候吸血鬼是不会去狩猎的，阳光对他们虽然不致命，但会令他们极度不喜，并且他们在教堂内会获得额外 30% 的属性加成。所以正常情况下，进入副本的人都是等到晚上吸血鬼离开教堂后再单个进行猎杀。至于陆安则是觉得这样太浪费时间了。第168章血符化身。进入了教堂内部，陆安眼神一凝，这里面的吸血鬼的数量比自己想象的还要多上不少。只见1楼的教堂大厅中的房梁上吊挂着无数只吸血鬼怪物，他们肤色苍白如白纸，双目紧闭，有一些人身上的衣服能明显看出来是这附近的人类被转化过来的，还有少部分则是穿着一身黑色的西装，金色的头发表现出了他们其实并不是华夏帝国的人。这个副本其实一直被人多次研究，因为这个副本的存在与其他副本并不一样。其他副本中所出现的生物大多是原世界没有的，而这个副本中的吸血鬼其实在老英国中是作为一种职业存在的，只不过不叫吸血鬼，而是被称作血族。老英国中有不少人都转职成了血族，所以当他们知道华夏帝国中竟然还有一处吸血鬼副本的时候，都十分震惊，认为是自己的同伴受到了伤害，甚至发起了保护吸血鬼计划进行抗议，虽然最终被无视了。其实关于这点有一个说法是，很久之前老英国的人带来了一群吸血鬼，并且占据了这座教堂，并且不知道什么原因，这些吸血鬼与附近的村庄里的人都变成了副本生物，只有这些吸血鬼只能被人不断击杀，不得解脱。陆安现在还是挺认可这种推论的，毕竟华夏国其他地方可没有吸血鬼这种副本。陆安抬手释放了一个鉴定术，吸血鬼等级40，力量5300，敏捷6000，精神4000，体力2000，技能嗜血狂化、血奴、爆裂血牙、血符化身。高攻高敏的怪物吗？尤其是这个敏捷的属性，在同等级的怪物中简直高得过分。不过他们的体力值倒是异常的低。此刻阳光正好，这些吸血鬼都陷入了沉睡，只要不被攻击，他们便不会醒来。陆安大手一挥，莉莉丝、莉莉安分别率领着一队恶魔大军走了出来，冰灵儿也同样召唤了出来。这里的吸血鬼怪物太多，趁着现在他们聚集在一起是最好的机会。陆安心念一动，恶魔们纷纷动手。陆安选中了一只怨魂，轻声喝道：深渊献祭。一道无形的波纹瞬间扩散开来，凡是处于深渊献祭范围内的怪物直接全部被秒杀，甚至连一声惨叫都没能发出。越级击杀40级吸血鬼，获得额外经验值加0，获得吸血鬼獠牙 X1， 获得吸血鬼礼服 X1。 击杀提示中瞬间闪过了大量经验是0的提示，陆安只觉得好心痛，又浪费了一大波经验。这些原本沉睡状态的吸血鬼在死亡后便无法再维持倒吊的形态，尸体扑通扑通跟下饺子似的向地上掉去。如此大的动静，其他的吸血鬼已经隐隐有醒来的趋势。趁着这个机会，莉莉丝、莉莉安两条皮鞭上同时泛起蓝色的火焰，皮鞭猛然抽下，啪啪啪，接连几下清脆的皮鞭声响起。莉莉丝与莉莉安两人面前的吸血鬼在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也直接被清空了。他们俩面前的吸血鬼直接被清空。泰兰德也挥动着大剑，想要砍死他面前的一只吸血鬼。大剑划过，发出了凌冽的声音。接连受到刺激的吸血鬼们终于意识到了不对劲，
就在泰兰德的大剑即将落在这只吸血鬼身上上，对方的眼睛猛地一下睁开，随后身形在瞬间变成了一只红色的蝙蝠，向教堂外飞去。大剑落在红色蝙蝠身上，对方竟然毫发无伤。陆安有些吃惊，想要用灵魂震爆将其击落，却发现根本无法锁定对方。这就是他们血符这一技能的作用吗？不仅可以拥有飞行的力量，而且还具备短暂无敌、无法被选取的效果。那只血符突然发出了锐利刺耳的尖叫，陆安瞬间感觉自己的耳膜都快要穿透了。这一叫瞬间惊动了教堂中所有剩下的吸血鬼，他们全部醒了过来。在发现自己身边的同伴都已经无声无息地死去后，这些吸血鬼做出了令陆安诧异的行为。明明在教堂中有着 30% 的属性增加的他们，在这一刻竟然选择了退缩，并且陆安可以清楚地从他们的眼神中看见一种名叫畏惧的情绪。果然是具备了超高的神智，甚至让人感觉与人类都没有什么区别。这些吸血鬼们纷纷跳窗离开，那刺眼的阳光照射在他们身上，也令他们发出了痛苦的哀嚎。不过即便如此，他们也没有选择回头跟陆安硬拼。陆安叹了口气，这倒是他没想到的。原本想着直接来教堂里面便可以做到来一只杀一只，很快便可以通关，谁能想到这些生物竟然有着如此强大的神智。不过想想这些怪物中有不少说不定本来就是人类进行的转化，这样一想，陆安便又觉得释然了。不过也不算完全没有作用，大部分的吸血鬼都被自己通过深渊献祭以及莉莉丝两姐妹给消灭了。真正逃离出去的吸血鬼一层只有少量的一部分，2层的吸血鬼倒是全跑了。陆安顺着台阶向2层走去，既然吸血鬼都跑出去了，他们一定会找其他能躲避阳光的地方隐藏起来，想要找到他们也不急于一时了。来到2层后，陆安惊讶地发现2层的吸血鬼生存的条件比起1层的吸血鬼还要好上不少。这座教堂之前2层应该是用作了住宿的地方，所以上面有着不少单独的房间。现在每一个单独的房间中都摆放着一具棺材，如果陆安没有猜错的话，2层的那些吸血鬼应该便是在这些棺材中休息。1层跟2层的差距真的十分明显。这座教堂一共也就只有2层，陆安简单的逛了逛，确认没有任何一只吸血鬼残留后，便失望的离开了。这座教堂附近还有着不少的村庄，里面依旧有不少人在生活。教堂中的吸血鬼虽然数量众多，但是他们似乎有着极强的环保意识，知道不能将人类全部转化咬死，每次都只会吸取一部分血液，这样才能长久。不过等陆安来到这些村庄的时候，所看见的却又是另一幅画面。第169章血奴的信息。根据陆安在网上查到的相关信息，这些吸血鬼在白天不觅食，并且觅食基本上也不会将人类全部吸食干净，讲究的是一个可持续发展的方向。可当陆安来到最近的一处村庄时，里面的人都已经全部死了，并且每一个村民的死状都极其相似，脖颈上有着2个或者数个獠牙留下的血洞，脸色苍白铁青，嘴唇都没有一丝血色，眼里满满都是惊恐。甚至还有一些村民连一具全尸都没有留下，身体4分5裂，上面更是有着被啃食的痕迹。看来这些吸血鬼虽然能在阳光下行走，但是副作用可能就是那难以忍耐的饥饿感，否则他们也不会做出这种极端的举动。虽然明明知道这些副本中的居民在其他人进入这处副本的时候便会重新刷新，可见到如此一幕，自然难免有些触动。陆安心念一动，莉莉丝他们瞬间散开，将这处村庄彻底搜寻了一遍，尤其是那些不会被阳光照射到的地方，更是着重搜查的对象。一番寻找后，还真的找到了2个有些虚弱的吸血鬼。不过陆安很快就发现了这2只吸血鬼的实力本来就十分低下，抛出鉴定术查看后才发现，他们严格意义上来说并不是吸血鬼，而是所谓的血奴，比起吸血鬼还要低一个等级，属性更是低的离谱。这种所谓的血奴都是自愿接受吸血鬼的转化来服侍对方，好换取强大的力量，其实也是这些村庄中的人用来活下去的另一种办法。这2个血奴看起来年龄不大，分别是一男一女，模样倒是十分俊美。被莉莉丝抓过来的时候，他们虽然十分紧张，但却依旧誓死维护他们的吸血鬼主人，什么信息都不愿意透露。直到莉莉丝与莉莉安分别释放了技能魅惑，2个血奴的额头上均是冒出了一个黑色的桃心，2人的态度也立刻发生了180度的转弯，分别跪在了莉莉丝与莉莉安的面前，齐声高呼：“尊敬的莉莉丝、莉莉安女王，请尽情地吩咐我吧。”莉莉丝与莉莉安相互对视了一眼，回答主人的问题。是。这2个血奴瞬间叛变，将他们知道的东西告诉了陆安。以前这个地方说是一处世外桃源也不为过，但是在某一天，老英国的一个神父带着几个传教士来到了这里，宣称要进行传教，并且找来了村子里面不少青壮年干活，开出的工钱还不少，所以周边的村子都十分欢迎他们。可是渐渐的，就有人开始发现了不对劲，好几个村庄里面开始出现了丢失家禽的情况。一开始还只是丢一些鸡鸭鹅，
到后面有一些人家里的牛羊也没了，村子里面有不少人都觉得有怪事发生，便跑去了教堂，想要祈求所谓的上帝保佑。结果意外的在教堂后面发现了鸡牛羊的尸骨。到这个时候，那个所谓的教父才揭开了伪善的面目，接连转化了不少的吸血鬼，将这里变成了吸血鬼的乐园。直到有第一个吸血鬼想要去尝尝外面人的血液，这个时候他们才发现这个世界的异常，他们仿佛被困在了这个小世界，所有吸血鬼最远也只能达到周边的村落，外面的世界对他们来说就是不存在的。就连他们村庄里面的这些人也是如此，无法逃离，只能留在这里过着绝望的日子，不知道什么时候就会死在这些吸血鬼手上。幸好在这种情况下，吸血鬼们也开始收敛起来，毕竟要是真的一个人都没有了，对他们来说也是一个沉重的打击。只是偶尔才会出现某个吸血鬼失控吸干了某个人类的情况。即便如此，这些人也依旧十分恐惧，一部分人为了免除这些恐惧，所以主动向吸血鬼献上了他们的忠诚，自愿成为了血奴。一旦成为血奴，身体里的血液变臭了，吸血鬼自然也就对他们没有兴趣。吸血鬼虽然拥有着强大的能力，但是使用能力是需要消耗体内存储的鲜血的，尤其是像化身血符这种能够用来保命的技能，像他们技能持续的时间跟体内储存的鲜血成正比，只要鲜血没有消耗完，技能便不会中断。这也是为什么村庄里面的这些人会落得这样的下场，因为陆安逼出了太多吸血鬼的保命技能，他们体内的血液很快便被挥霍一空，所以他们才会大肆吸取血液。听着他们的讲述，陆安摸了摸下巴，看来这个吸血鬼的职业确实很强啊。原本陆安还以为像变身血符这种无敌又无法锁定的技能持续时间肯定很短，原来是因为血液不够。那要是在外界遇见这种敌人，岂不是很恶心？毕竟老英国有不少生活职业的人为了赚钱，会将自己的血液拿出去售卖，真是一种恶心的职业。回过神后，陆安又问了他们两个几个无关紧要的问题，比如华夏帝国是什么时候成立的，这些村落周边的城市有些什么，他们都一一回答了上来。陆安这下可以确定了，这个地方的这两人算是给自己透露了不少的信息。陆安已经可以确定了，他们曾经应该都是真实存在的人，因为他们提及到的城市陆安是有所耳闻的，是真实存在的城市，以及华夏帝国成立的时间也没有错，并且他们不清楚自己变成了副本中的 NPC。 在他们看来，陆安是第一个进入这里的强大战斗职业者。看着村庄外一地的尸体，陆安眼里突然闪过一丝悲哀之色，太惨了，他们的一生就是不断的在重复被吸血鬼统治，哪怕现在被杀了解脱，可是一旦有下一个人再进来，副本重新刷新，他们也依旧会再经历一次这种生活。陆安脑海中突然闪过了一种猜测，这些吸血鬼被限制在副本中，是否是因为某种规则不希望这种恶心的职业在华夏帝国中出现呢？可是陆安也曾经听说过有吸血鬼职业强者来访华夏帝国的情况，那些人也没有被受到限制，除非这里的吸血鬼跟他们有什么不同之处。第170章，你不配得到奖励。陆安并没有太纠结这个问题，不管这里的吸血鬼就是有什么与众不同，只有真正面对了才知道。将这两个血奴杀死后，陆安便向着下一处村庄赶去。两个村庄之间相隔的位置并不远，1公里都不到的位置，并且这中间有很大一片枝繁叶茂的树林，将阳光完美的遮蔽了起来。看来这些吸血鬼早就有所准备了，甚至还通过这种方式弄出了在阳光下通行的办法。陆安从树林中经过，同时深渊领域悄然铺开，将整片树林都笼罩在自己的领域之中。很快便确定了这些树木都只是普通的植物，并非怪物。不过陆安倒是发现了3个躲在植物上方偷偷窥视着自己的吸血鬼。心念一动，莉莉丝他们精准地向这几只吸血鬼飞了过去。眼见着行踪不知道因为什么原因败露了，一只穿着西装满头金发的吸血鬼向陆安恶狠狠地扑了过来，嘴上的獠牙看起来狰狞异常。陆安脸色不变，淡定地说道：灵魂震爆。还在半空中的吸血鬼突然失去了对身体的控制，重重地摔倒在地。等他再清醒过来，身边已经出现了莉莉丝这些恶魔，将他团团围了起来。这只吸血鬼本身在教堂中就是使用的血符逃命，将体内的血液早已经消耗殆尽，虽然后来有些补充，却不足以用来释放血符。这一技能虽然变态，但是消耗也是十分惊人的。陆安并没有立刻杀了他。这些吸血鬼跟普通副本中无法沟通的怪物不同，拥有极高的神智，也就意味着自己是可能解开这些问题的。更何况通过他的模样来看，金发碧眼，西装革履，他应该是当时跟着神父一起过来的传教士。如果说有人知道一些内幕消息，那么除了神父之外，可能也就只有他们能够接触到最核心的秘密了。陆安淡淡道：你们一开始来这里的目的是什么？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为什么会变成这样？这只吸血鬼避而不答，只有眼神中露出了嘲讽的神情，仿佛是在说想让我开口。做梦。陆安无奈地耸了耸肩，自己总得试试嘛。随后陆安便不急，静静地看着他，莉莉丝他们也没有离去，
一直守在他的面前，让他没有逃跑的可能性。这沉默终于让他心里有些发慌，喝道：“你还在等什么？要杀就杀了我吧，我将誓死捍卫血族尊严。”陆安笑了笑：“别急，我在等冷却。”这只吸血鬼露出了迷茫之色，有些不明白陆安的意思。下一刻，莉莉丝的冷却已经好了，魅火立刻释放。这只吸血鬼刚刚的迷茫之色瞬间被痴迷替代，表情狂热地看着莉莉丝，如同莉莉丝的一条狗。他的头埋得极低，诚恳地说道：“尊敬的莉莉丝女王，您尊贵的双脚不应该踩在地上，还请踩在我的头上。”莉莉丝有些嫌弃地白了他一眼：“你不配得到奖励，回答主人的问题。”吸血鬼立刻抬起头看向陆安，如同竹筒倒豆子一般，将他所知道的情况告诉了陆安。我叫安德烈，是一名传教士，在一开始刚来华夏帝国的时候，确实是抱着前来传教的想法，只不过在教堂修建好了之后，发生了一些恐怖的事情。深夜我在睡觉的时候，我同为传教士的室友哈林顿扑上了我的床。起初我以为他只是又想发泄欲望，便没有理会他，还让他快点完事了，早点休息，明天还要早起做礼拜。陆安露出了狐疑的表情：“哈林顿是男的？你们？”安德烈此刻处于完全坦白的状态，脸上没有任何不好意思，说道：“来传教的我们也是会有欲望的，在船上又没有女人，哪怕是来到这里，也已经习惯了。行吧，那然后呢？”安德烈继续说道：“然后他就突然咬在了我的脖子上，并且将我的血液差点吸干。在我即将死亡的时候，我看见了神父冲了进来，给了他一巴掌，并且质问他，给他讲过规则，不能吸人血，指责他违反了规则。随后神父命令他将他的血液喂给了我。等我再醒来后，我就变成了永生的吸血鬼。”陆安露出了思索之色。这么说来的话，安德烈并不是首个被转化的吸血鬼，问题应该是出在哈林顿以及神父身上，就是不知道是谁转化的谁。这样也解释了之前那2个血奴的说法，村子里面一开始是丢失的小型动物，后来才愈演愈烈，直到变成吸血鬼后，我才发现血液是一种多么令人着迷的东西。那些动物的血液根本不能满足我们，我便和哈林顿一起偷偷地吸取了其他传教士同伴的血液，因为不想让神父发现，所以我们很谨慎，每次只吸取一点点。直到有一次吸血被神父撞见了，我们以为会被神父训斥，可谁知道那血腥味似乎立刻将神父的理智冲破，他激动地冲了过来。说到这里，安德烈表情兴奋，似乎那天的回忆在他看来十分有意思。他冲过来后，像发疯的似的撕掉了那名传教士的头颅，鲜血喷涌了他一身，他也露出了极其享受的表情。从那之后，我们便没有再克制自己本身的欲望，而是大肆进行转化杀人。再然后就是我们无意间发现无法离开这片区域了，哪怕我们让这些村民进行尝试也是如此，所以我们便开始控制起杀人与转化的数量。我们最多只会杀死50岁以上的老人，青壮年仅仅是吸取部分血液，保持这样的频率，倒是勉强跟附近的村庄达成了平衡。再然后就是你们来了。安德烈说到这里总算是告一段落，旋即又虔诚地看向了莉莉丝，头颅磕在莉莉丝的脚前，双眼满是渴求之色。莉莉丝看向陆安，陆安点了点头。莉莉丝手中的皮鞭扬起，啪！安德烈直接裂开。陆安看都没看他的尸体，眼中充满了兴奋之色。如安德烈所说，陆安已经基本可以肯定，这吸血鬼的源头应该跟神父有关。只要找到神父，或许就可以找到这个副本存在的原因。第171章，只有解开这个副本的秘密，才能算真的帮到了他们。这可比直接通关副本刺激多了。像其他人在经历这个副本的时候，或许也会意识到有些异常的地方，甚至从村民口中能得到一些只言片语，但是最核心关键的部分却缺失了。他们没办法从这些吸血鬼的嘴里得到事情发生的真正情况，这也让外界所有关于这处副本的推测只能停留在推测上，而不像陆安能够真的接触到最核心本质的东西。陆安再度向下一个村子赶去，之前从那2个血奴的嘴里了解到了，这附近一共有着5个村子，5个村子里面的人口加起来不会超过1000人。很快，陆安便来到了第2个村子。刚到村口，陆安便已经看见了在村头上挂着的一具具干瘪的尸体，每一具尸体上都有着明显吸血鬼造成的痕迹。而令陆安最为惊讶的是，负责将这些尸体挂上去的竟然是人类。2个身强力壮的年轻男子拖着一辆板车，将一具具尸体拖了出来，并且挂在了墙上。一旁还有几个正在哭哭啼啼的妇女，看起来应该是这些尸体的家属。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些吸血鬼体内的血液已经补充的差不多了，他们竟然没有将这个村子里面的人全部吸干，依旧还剩下了这么多人。陆安逐步靠近，这些人很快便注意到了陆安的存在，他们脸上的表情瞬间变得十分奇怪，有惊喜，有愤怒，也有惊愕。而那几个原本正在哭泣的妇女的脸上出现更多的表情，却是怨恨。一个妇女直接冲到了陆安面前：“都是你！要不是你的话，铁柱怎么可能死？他才21岁啊！”另外几个妇女也叽叽喳喳地哭诉着，大致的意思也是如此。
陆安一时有些失语。这些人已经被吸血鬼统治了太久，甚至都已经失去了反抗的勇气，只要能维持住现在安稳的生活，对他们来说便已经足够了。原本在负责搬运尸体一个络腮胡中年男人走上前来，对那几名妇女喝道：“都给我滚回去！搞不清楚好坏了是吗？还是被那群吸血鬼洗脑了？”这名中年男人在这群村民中似乎很有威望，在他的呵斥下，那几名妇女虽然还在哭哭啼啼，但是却没有再骚扰陆安。中年男人来到陆安身旁，沉声说道：“我叫陈虎，你是来自外界的？”陆安点了点头。陈虎沉默了片刻后继续说道：“王家村的人已经全死了。”陈虎虽然已经想到了这个可能性，但难免还是有些难以接受。缓了片刻后才说道：“我明白了。”随后对陆安突然鞠了一躬：“还请您务必将这些吸血鬼全部消灭。”陆安有些诧异，下意识地看向了村头挂着的那些尸体，毕竟刚刚还看见陈虎在帮忙挂尸体，现在恳请自己将吸血鬼全部消灭，怎么看都很矛盾啊。陈虎无奈地说道：“这也是那群吸血鬼要求的，他们想要威慑所有人，就经常会想出这些变态的法子。村里面确实有一些人已经慢慢的被洗脑，甚至都已经认为这是一种常态了。这是很恐怖的一件事情。现在既然您出现了，并且您也有这个能力，我只能希望您能将所有吸血鬼全部消灭。有任何需要我帮助的，都可以找我，哪怕代价是我的生命也在所不惜。”陆安有些疑惑，很少会有人愿意付出这么大代价吧？毕竟他看了起来还在中年，按照吸血鬼的规则，只有50岁之后才会被吸干血液而死。既然不是死亡的威胁，又有什么事情能让他做出这样的牺牲呢？顺着陈虎的目光看去，陆安突然明白了，陈虎所看去的方向有一名女人，那个女人手里还抱着一个咯咯咯笑着的婴儿，那名婴儿的模样有几分像陈虎。原来是为了自己的孩子吗？陆安突然有些不知道该说什么了。他们根本不知道他们所处的真实情况，已经有不知道多少人进入过这个副本了。或许陈虎对每一个进入副本的人都这样说过，或许他们这脆弱的一家三口真的撑到了最后，等到了吸血鬼被全部消灭的结局。可是下一个参加副本的人进来，他们便又要重新经历一遍完全相同的事情。陈虎需要再将村子里死去的人挂在村头上，甚至也有可能是别人将他挂在村头上。陈虎拍了拍陆安的肩膀：“别跟他们计较，他们的丈夫父亲刚死，情绪有些波动也正常，等日后他们会想明白的。”陆安点了点头，他本来就没有在意这些妇女对自己做出的发泄性行为。在陈虎的带领下，陆安向村子里面走去。深渊领域全开的情况下，陆安发现了2只躲藏在村子里面的吸血鬼，他们躲的位置十分隐蔽，要不是陆安有深渊领域的帮助，根本没法发现他们。这也是这处副本令人头痛的地方，对付这种拥有极高神智的敌人，便会出现躲猫猫的情况，尤其是最后只剩下几只吸血鬼的时候，对方躲藏起来根本不见人，甚至有队伍因为这个原因被迫失败。毕竟他们的食物一般也就准备了1周左右的，要是吃光了，便只能选择退出。这一点在拥有领域技能的陆安面前根本就不是事儿了。心念一动，几只恶魔迅速向着那2只吸血鬼所在的位置赶了过去。片刻后，便提着2具吸血鬼的尸体飞了回来。这2具尸体看起来穿着的衣服和村子里面的人极其相似，应该是在后来被传教士他们转化的吸血鬼。一旁的陈虎眼中流露出了惊愕，就连他虽然是这处村子的村长，却根本不知道还有吸血鬼留在了村子里面。要是等陆安离开之后，这些吸血鬼再次出来补充血源，那不知道又要死多少人。想到这里，陈虎郑重地对陆安说道：“谢谢，谢谢你，又救了我们不少人。”陆安脸上虽然也挂上了笑容，但却有些尴尬。只有解开这个副本的秘密，才能算真的帮到了他们。第172章吸血鬼的血液。告别了陈虎后，陆安继续向下一个村子走去。既然这里一共只有5个村子，前2个都已经搜寻过了，看来这些吸血鬼是蜷缩在了最后3个村子中，准备发起最后的攻击。陆安看似随意，但其实深渊领域根本没有取消，一直释放着，只要有任何生物进入自己的领域，都能在第一时间发现。果然，光是前往第3个村子的路上，陆安便已经遇见了2个鬼鬼祟祟想要来偷袭的吸血鬼，而且位置极其隐蔽，要不是有深渊领域的帮助，换做一个别人来还真不一定能发现。只可惜在领域技能的全方位覆盖下，陆安瞬间便发现了他们的行踪。莉莉丝与莉莉安迅速出手，将2只吸血鬼魅惑。只可惜这2只吸血鬼的地位本来也不高，是被其他吸血鬼派来试探实力的炮灰，就连信息也所知甚少。杀了这俩后，陆安便来到了第3处村庄。出乎意料的是，第3处村庄中的人死亡的更少了，陆安只在村头看见了2具尸体，而且分别都是十分健壮的青年，而那些活下来的人反而是年龄偏大的中老年。这反常的情况立刻让陆安感觉到了不对劲。这些吸血鬼又不知道副本重置的事情，他们除非被逼到绝路，否则应该都会选择保留新鲜血液才对。退1万步来说，这些老者就算活下来，也不一定能生出孩子，到时候人类的数量自然又会减少。警惕地缓缓靠近，
那些站在村头的几个接近50岁的妇女立刻蜂拥了上来。陆安第一时间还以为跟上个村庄一样都是来指责自己的，却没想到他们的表现异常的热情。后生仔啊，一路这么远过来肯定累了吧？去我家里喝口凉茶再走吧，或者去我家吃点东西坐坐吧，不然来我们村一趟都没好好招待你，传出去说我们这些人不懂事儿了。其他几个人也都是有着如此反应，这令陆安有些措手不及。在一番拉扯下，陆安最终还是跟着他们过去了。原因很简单，陆安可以肯定这几个大妈有问题，只是想要搞清楚那群吸血鬼在耍什么花招。陆安同意去第一个妇人春燕的家里，他顿时有些激动，仿佛这对他来说是极大的恩赐一般。而另外几名妇女则是脸色暗淡，依旧不死心的邀请陆安之后也去他们家里坐坐。来到春燕家里，陆安静静打量着房间里的一切。他所住的房间看起来极为简陋，虽然是砖瓦房，但是里面几乎没有什么装饰的东西，只有生活必须的灶台、锅床这些东西。先安置着陆安在房间里坐下，春燕便跑去厨房烧水做所谓的凉茶。陆安倒是有点惊讶，原本以为这些吸血鬼会躲在房间里某个阴暗的角落准备偷袭，在领域的覆盖下却并没有发现有任何吸血鬼的踪迹。倒是春燕取出了一碗凉茶，又鬼鬼祟祟的往里面加入了一滴红色的液体，眼中更是无比兴奋，带着这碗凉茶便来到了陆安面前。喝吧，这凉茶呀，清热去火，尤其是你们第一次来村子，容易水土不服，喝点凉茶一下就舒服了。陆安看了一眼凉茶，淡淡的说道：那群吸血鬼给了你们什么好处，竟然能让你们对同类下手？这名叫春燕的妇人神色有些紧张。我不知道你在说些什么。陆安似笑非笑道：哦，你不是往凉茶里加了吸血鬼的血液吗？春燕的脸色瞬间变得苍白无比，不过很快她的脸上便又浮现出一丝不甘的神色，竟然是主动端起了凉茶，想给陆安灌下去。被陆安轻轻一巴掌拍翻后，莉莉丝欺身上前，魅惑瞬间完成。为什么这么做？春燕没有任何隐瞒的回答道：因为我想活下去，我今年就50岁了。哈林顿大人说了，只要让你喝下他们的血液，便可以免除我的奉献，让我可以安度晚年，正常死去。陆安问道：其他的几个人也是因为这个原因？那死去的那2个青年是怎么回事？是，大壮和二牛也同样接到了哈林顿大人的任务，但是他们拒绝违背了哈林顿大人的要求，所以被刺死了。陆安总算是明白了为什么这个村子中死亡的人这么奇怪了，原来是利用哈林顿想要活下去的心思来算计自己。说起来，这个哈林顿好像就是自己之前遇见的那只吸血鬼安德烈的伴侣，倒真是心狠手辣。可以想象，若自己真的喝下了这吸血鬼的血液，便会成为一个新生的吸血鬼，甚至更惨，成为一个血奴。在这个副本中，要是成为了吸血鬼，其实就已经算是死亡了，因为副本结束的时候，你也没办法离开副本了。而等到副本重置后，你就会彻底在这个世界上消失。果然，对于这种具备神智的怪物，不能放松任何警惕。其实副本的危险程度是随着等级进行提升的，等级越高，后面所面对的怪物基本上都拥有着不逊色于人类，甚至比人类更加出色的智慧。这也是为什么强大的职业者如此稀少的原因，实在就是大部分职业者都死在了升级路上。陆安看了看那名妇人，轻声说道：让她自杀吧。莉莉丝心念一动，那名妇人便回去厨房拿起了菜刀，了结了自己罪恶的一生。她现在已经完全被吸血鬼洗脑了，哪怕是在魅惑状态下，也依旧会尊称吸血鬼为大人，更是为了活命下去，愿意对可能解救他们的人下手。如果不是陆安意识到了不对劲，加上有领域技能看穿了对方的行为，那现在死的就已经是陆安了。这种人，陆安自然不可能让他再活下去。听着厨房传来的扑通倒地声，陆安向外走去。门外不远处，那些妇女依旧在不停地注视着这间房子，看见陆安出现后，第一时间便围了上来。他们的表情无比激动，热情地向陆安发出着邀请，如同古代青楼里负责揽客的老鸨，热情又令人恶心。心念一动，一众恶魔便已经围了上来。既然对方为了活下去都已经能不顾他人死活，那么在陆安心里，他们自然也算不得是人了。第173章第5村庄自助餐。哈林顿。陆安嘴里轻轻念叨着这个名字。如果陆安所猜测的不错，这个吸血鬼应该知道不少的事情，他应该是率先被转化成吸血鬼的人，看来不仅仅实力更强，就连手段也格外狠毒。接下来的2个村庄还不知道会遇见什么事情，对方应该也已经知道自己一直在穷追不舍，必然会有所准备。陆安倒是无惧，凭借自己现在的实力，就算对方剩下的所有吸血鬼同时出现对自己发起攻击，陆安也有信心能以力破之。很快，陆安便来到了第4个村庄附近。对吸血鬼来说，第4个村庄与陆安见过的其他3个村庄相比，有着一些天然优势。整个村庄旁便是一处悬崖，导致大部分的阳光都被遮挡了，整个村庄就像是生活在阴影中一般。还没靠近，陆安便已经闻到了那惊天的血腥味。陆安眼神一凝，
看来对方是准备在这里进行最后的决战了。随着陆安靠近，村庄中走出了一个个嘴角挂着鲜血的吸血鬼，他们的双眼中充斥着强烈的嗜血欲望，仿佛正享用大餐，十分开心。而走在最前方的便是一个穿着西装打着领结的吸血鬼，他的表情跟其他吸血鬼不同，带着一丝阴翳的感觉。在他眼神的示意下，其他的吸血鬼眼中虽有不甘之色，但依旧按照他的心意迅速向陆安扑了过来。有着阴影的帮助，他们终于不会被阳光照射到，实力自然也就恢复了正常。其实他们要是在教堂里面能团结起来，对陆安发起反击，才算是最为理智的做法。毕竟那个时候他们的实力还有着特殊增幅，只是当时他们完全被深渊献祭以及莉莉丝他们恐怖的攻击吓破了胆量，直到现在吸饱了鲜血，被鲜血欲望填满后，这才有了胆量出手。看着冲过来的这些吸血鬼狰狞的脸色，陆安脸色不变，轻轻挥手，恶魔大军立刻顶了上去。光是怨魂便已经令他们感到绝望，更何况还有莉莉丝这些有着大范围输出的恐怖恶魔，整个场面瞬间变成了单方面的屠杀。即便有一些吸血鬼再度化身血符，可这种状态下的他们并没有任何攻击的能力，只是有着强大的逃跑能力罢了。陆安丝毫不急，慢慢的向那个看似头目的吸血鬼走去，鉴定术已经抛出。高阶吸血鬼哈林顿，精英，等级40，力量5500，敏捷6200，精神4000，体力2500，技能嗜血狂化、血奴、爆裂血牙、血符化身、血脉控制。还真是哈林顿，属性之类的比起这些普通的吸血鬼要强上少许，就连技能也多出了一个血脉控制。看来吸血鬼中还真的存在血脉压制，高等血脉的吸血鬼似乎可以命令低等血脉的吸血鬼。哈林顿见自己手下的那些吸血鬼根本没有什么作用后，双眼中闪过了一丝犹豫，可身躯却十分老实的冲了上来，嘴上的2颗獠牙上突然爆发了红色的血光，竟然直接向陆安飞射而来。不过陆安既然敢靠近，自然是有所准备，心念一动，冰灵儿便已经附身在陆安身上。2颗獠牙落在陆安的身上，发出了轰隆的爆炸声，却根本没有任何作用，只是将铠甲的灰白色血条炸掉了少许。不过这个时候哈林顿已经距离陆安很近了，嘴里又迅速生长出了另外2颗獠牙，想要咬在陆安的脸上。陆安轻声说道：瞬闪。莉莉丝瞬间出现在陆安面前，双目注视着哈林顿，额头上的黑色桃心已经浮现而出。本来还一副要跟陆安拼命的哈林顿突然止住了身形，跪在地上，头颅埋到了莉莉丝脚前。尊敬的莉莉丝女王，您尊贵的双脚不应该踩在地上，还请踩在我的头上。陆安嘴角有些抽搐，这家伙的台词怎么都跟安德烈一模一样，真不愧是好基友。其他的恶魔也将那些普通的吸血鬼轻松屠杀，不消片刻就只剩下了这个跪在地上的哈林顿。说说你是怎么成为吸血鬼的吧？陆安淡淡道。在魅惑的状态下，哈林顿自然是没有隐瞒的和盘托出。其实我不是一个真正的传教士，我在家乡意外杀了一个人，没办法只能坐船跟着神父来到这里。在教堂刚刚建立好之后，我突然发现神父的行为有些鬼鬼祟祟的，似乎在尽量避免接触阳光。我一开始以为他只是生病了，本来是想找个机会去他房间偷些钱便离开的，谁成想意外看见了他在生啃一只鸡。他的模样分明便是传说中的血族，他让我保密，我告诉他转化我就不会将他是吸血鬼的事情说出去。于是神父跟我约法3章，他可以转化我，但是我需要像他一样只吸食动物的血液。我答应了，便成为了吸血鬼。听着对方的讲述，陆安陷入了沉思。哈林顿果然如自己所想的是由神父转化的吸血鬼，只不过这神父的反应就有些奇怪。按哈林顿所说，神父是在教堂修建好之后才出现了开始躲避阳光的反应，这说明在来到这里之前，神父都是一个正常人，他也是在这里才被转化成吸血鬼的。这处副本已经被无数人攻略过了，只不过他们没办法向自己强行逼问出这些吸血鬼的细节，所以当他们击杀了神父后，整个副本的任务便已经完成了，达成了通关条件。可是在神父之前呢，他是被谁或者被什么东西转化的才是这个副本的重点。陆安越想越兴奋，随后又询问了哈林顿一些问题后，这才让莉莉丝动手击杀了对方，目光深邃地看向了第5处村庄，也是最后一处。根据哈林顿所说的，神父此刻便在这第5个村庄中。这第5个村庄与其他村庄有些不同，这里生活的便是年龄超过了50岁以上的人。换句话来说，第5个村庄便是吸血鬼们平时吃自助餐的地方。第174章副本通关，异常情况。第5处村庄，陆安很快便来到了这里。一个看起来头发有些花白的老者走上前来，村子里面竟然还有活人。陆安有些诧异，本来还以为这些人应该都会变成那个神父的力量来源。这名老者身形佝偻，晃晃悠悠地走上前来。你好，尊敬的恶魔领主大人，我一直在盼望着你的到来。
陆安眉头微皱，突然想起了什么，说道：“你是程玉山？”老者惊讶的点了点头，似乎是在诧异为什么陆安知道他的名字。其实之前陆安在查询这处副本的资料时，注意到了不少人都提及到了一个名叫程玉山的 NPC 存在。因为按照正常的刷副本思路，他们组团进入副本之后，一般会选择去某个村子。毕竟要是在白天直接进入教堂的话，会面临太多拥有额外增幅属性的吸血鬼攻击，一个不留神就是团灭的结局。那么选择哪个村子就很重要了。这5个村子里面，每个村长以及村民对待这些挑战者们的态度并不一定相同，但只有第5个村落的人会对挑战者格外友好，甚至会主动帮他们隐藏，告知他们那些吸血鬼所在的地方。久而久之，这个第5个村庄就变成了大家想要速刷的情况下最优的选择。这个名叫程玉山的村长自然也就声名远扬了。除了程玉山之外，陆安的深渊领域中还察觉到了不少年龄偏大的老者，他们正以十分悲壮的表情向村庄深处走去。村庄中突然传来了惊恐的尖叫声，仿佛正在经历非人的折磨。程玉山一把握住了陆安的手，浑身颤抖地说道：“那个怪物就在村子最里面，现在正在屠杀我们村里的其他人，求求你了，帮帮我们，帮帮我们！”陆安点了点头，立刻向村庄最里面走去。很快便看见了穿着深神父衣服的吸血鬼怪物正大口咬在那些孱弱的老者身上，一边吸着鲜血，一边肆意地折断着对方的躯体，将他们的身体拆分成了无数碎片。这也是那些惨叫声的来源。陆安眼神一凝，鉴定术已经抛出。高阶吸血鬼道格拉斯 BOSS， 等级40，力量6000，敏捷7000，精神4500，体力3000。技能：嗜血狂化、血奴、爆裂血牙、血符化身、血脉控制、自噬、血毛、暗影爆炸、圣光庇佑、神圣祝福。果然是这里的神父 BOSS， 不仅拥有着吸血鬼的技能，也拥有着血族的技能，只要解决了他，这处副本便可以完成。不过陆安似乎总觉得哪里有些不对劲，还莫等陆安细想，道格拉斯已经注意到了陆安洁白的牙齿上沾染着红色的鲜血，看起来无比的诡异。道格拉斯双手用力，直接将面前的一名老者撕碎成了2半，鲜血洒落了他一身，沾染着浓浓的血腥味，立刻向陆安冲了过来。莉莉丝他们立刻上前，却见道格拉斯的手上突然冒出了一柄由血液凝结而成的矛，并且远远地向陆安扔了过来。虽然陆安身上有着冰灵儿的保护，但为了以防万一，还是让莉莉安顺闪到陆安面前挡下了这一击。血矛落在他身上，顷刻间便消融了，仿佛根本不存在一般。而莉莉丝则是顺闪到道格拉斯面前，额头上的黑色桃心已经开始成型，想要对道格拉斯释放魅惑。陆安始终认为这处副本中应该还有别的东西，想要挖出来的话，还得从这个 BOSS 入手。那么魅惑自然是一个绝佳的选择。可谁能想到，就在魅惑即将成型的时候，道格拉斯身体突然变化，成为了一只血符。时间不长，仅维持了1秒，便又变回了原本的模样。但就是这1秒的时间，正好打断了魅惑的释放。莉莉丝眉头微皱，这神父的战斗本能远远高出了其他的普通吸血鬼，甚至连打断魅惑的时间也卡得很准。道格拉斯露出了邪魅的笑容，突然一口咬在了自己胳膊上，从他胳膊的伤口中立刻泛起了一阵红色的雾气。这种雾气似乎有着某种特殊的作用，道格拉斯的体型突然发生了变化，就像是吃了膨化药一般，体型迅速膨大，并且距离最近接触到红雾的莉莉丝也露出了痛苦之色。陆安敏锐地注意到莉莉丝的面板上出现了一项特殊的状态，变异中。心中一沉，要是莉莉丝变成像他这样恶心的怪物，那就完了。看来不能从他身上挖出多余的信息了。陆安冷冷道：“杀！”莉莉丝手中的皮鞭高高抡起，啪！即使身形变大的道格拉斯也依旧无法抵挡住莉莉丝的这一击。他的眼中满是不可置信之色，身体4分5裂地落在地上，而那原本的红雾也逐渐消失。莉莉丝身上的那个变异中的状态逐渐消失，她脸上的表情也恢复了正常。陆安的耳边也响起了击杀的提示：越级击杀40级高阶吸血鬼道格拉斯 BOSS， 额外获得经验值+0，获得装备血族之戒 X1， 获得装备血族斗篷 X1， 获得装备血族獠牙 X1， 获得技能卷轴圣光庇佑。这个技能卷轴便是陆安一开始听见有人售卖的卷轴，爆率极低，不少人都是刷10多次才有可能出产一本。不过在陆安100%的爆率下，一次便出来了。至于另外那3件装备，竟然还是一个罕见品质的套装。同时装备3件后会激活套装属性，攻击敌方生物的时候会吸取30%的攻击伤害，恢复自身。对于那种战士职业来说还算不错，就是等级要求太高了，需要40级才能穿戴。那个神父身后已经出现了蓝色漩涡，只要陆安接触到漩涡便可以离开副本了。
正当这个时候，程玉山晃晃悠悠地赶了过来，看见神父的尸体时，先是一惊，旋即流露出了极其复杂的情绪。片刻后，对陆安鞠躬说道：“感谢恶魔领主大人，终于结束了我们这么多年来的噩梦。”听着对方的称呼，陆安突然反应了过来，脑海中闪过了一个念头：他为什么能看穿我的隐匿之时的伪装？第175章，该隐之血。陆安的心里突然咯噔了一下。这个村长程玉山看起来只是一个10多级的铁匠，按理来说是不可能通过隐匿之时查看到自己的职业才对。可对方第一次跟自己见面的时候，便主动称呼自己为恶魔领主。这隐匿之时，哪怕是在副本中，也只有超过自己20级的生物才能勘破才对。陆安看了看副本的状态，发现虽然显示副本已完成，但是并没有弹出强制传送离开的倒计时。正常情况下，一旦副本已经通关完成，都会进行倒计时，一旦计时结束，便会强行将你传送离开副本。结合之前的种种异常，陆安可以确定眼前的程玉山一定有问题。没有犹豫，陆安立刻让莉莉安对程玉山发起了攻击，猛然扬起的皮鞭抽下，啪！程玉山并没有应声倒下，反而是眼中露出了震惊之色。他身上的皮肤竟然纷纷被撕裂，露出了里面一副黑色畸形的躯体。他的躯体如同一个巨大化的婴儿干尸，大大的脑袋以及那已经干枯的手臂，在他的身后更是蔓延伸出了一对类似蝙蝠的翅膀，看起来极其怪异。而之前才出现的蓝色漩涡，此刻已经再度消失。副本仍旧在继续。陆安眼中闪过了一丝金光，果然没错，这程玉山绝对不只是一个普通 NPC 那么简单。陆安扬手甩出一道鉴定术：血族变异体程玉山 BOSS， 等级60，力量8000，敏捷8200，精神6000，体力5000，技能嗜血狂化、血奴、爆裂血牙、血符化身、血脉控制、自噬、血毛、暗影爆炸、双面体。60级。陆安没想到在这个40级的副本中竟然会出现超出20级的怪物，怪不得这么久了从来没有人能揭露这处副本的秘密。或许曾经有人在最终的阶段能意识到这个程玉山不简单，可是一旦攻击暴露了对方的真面目，那便意味着必死无疑。程玉山身后的翅膀猛然一扇，飞到了半空中，脸上浮现出夸张的欣喜之色。多谢你，我终于不需要被禁锢在那孱弱的人类躯体中，我终于自由了。陆安此刻也不着急了，沉声问道：你才是这一切真正的源头，那个神父也是你感染的？既然虽然自己的判断是正确的，但是整个事情究竟是怎么发生的，还有许多未知的东西。程玉山笑了，源头？或许是吧，但我并不是有意感染道格的。那孩子对我极其孝顺，哪怕是成为了所谓吸血鬼，也从来不舍得伤害我。可是他又怎么知道，导致他成为吸血鬼的真正原因，便是他向来尊敬的养父呢？陆安皱起眉头，你是道格拉斯的养父？不错，他本来就是为了送我返回华夏帝国才回来的，只是他接触了一样东西，这才变成了这样。而我这人类的身体竟然愚蠢到不想释放我出来，反而被道格的模样吓到，反而还想帮助外人杀了自己的养子，真是愚蠢。半空中的程玉山活动着自己的身躯，仿佛是在庆祝自己终于获得新生。陆安也终于明白了所有。这程玉山不知道拥有着什么东西，竟然能将道格拉斯转变成吸血鬼，甚至他自己也很有可能是因为这样东西才变成了现在这副怪物的模样。程玉山相当于是拥有着2个人格，一个便是作为人类淳朴善良，希望解决掉所有吸血鬼，而另一个便是像现在怪物的样子。只要不攻击他，消灭掉他人性的那一面，那么他就永远不会变成怪物。这也是为什么有那么多人在摸清了这些吸血鬼的攻击方式后，能多次刷副本的原因。只可惜，作为人类的程玉山根本没想过自己已经在副本中，即使每次都帮助来到这里的冒险者击杀了自己的养子，只要真正的源头没有被消灭，那也是徒劳的。看在是你释放我出来的份上，我会赏赐你一个全尸。程玉山肆意张狂地笑道。在程玉山看来，陆安只不过是一个40级的恶魔领主，自己比他高出这么多级，那还不是手到擒来？只要自己消灭了这个恶魔领主，天下之大，自己哪里去不得？程玉山身后的翅膀骤然收缩到一起，整个人如同一枚人形炮弹一般，狠狠地向陆安的位置砸了下来。他眼里跳动着嗜血的欲望，一直被人类的自己限制着，太久没有触碰到鲜血，现在总算可以撕碎眼前的这个男人，用他的鲜血完成神圣的沐浴。眼看着即将冲到陆安面前，竟然站出了一尊尊的恶魔，一条燃烧着熊熊烈火的皮鞭向自己挥来。程玉山面色不变，不过是40级的召唤兽罢了。能够击杀人类形态的自己，只是因为自己的实力受到了极大的限制。现在自己已经恢复了60级的属性，就算硬吃下这一击也无妨。只要撕碎那个召唤师，这些烦人的虫子便会消失不见。啪！清脆的鞭声响起，
从鞭子上传来了千钧之力，仿佛有一座大山压在了他的身上一般。程玉山双目中露出了惊恐之色，怎么会？为什么会这样？下一刻，陈玉山的生机已经彻底消散，即便是60级的怪物，也依旧难以抵挡住莉莉安的一鞭之威。陆安的耳边响起了击杀提示：越级击杀60级血族变异体，程玉山 BOSS， 额外获得经验值加0，获得特殊道具该隐之血 X1， 获得特殊道具转职卷轴 X1。恭喜达成圣光教堂完美通关，圣光教堂副本就此关闭，所有在副本内人员将即刻被传送离开。随着声音响起，陆安眼前一花，整个人便被强行传送离开了这处副本。在他面前还有不少一脸迷茫的人，他们本来正在圣光教堂中杀着吸血鬼，却突然听见了副本关闭的消息，被强行传送了出来，顿时乱哄哄成一片。第176章圣光教堂副本强制关闭。怎么回事？我踏马正提着西瓜刀砍 BOSS 呢，怎么突然提示我副本结束了？不是结束，是关闭了。你们看副本漩涡都消失了，这是以后都不能刷这个副本了吗？我操，那技能书还怎么刷啊？这个圣光守护不是只有这里能报吗？完了，那我们公会苦心研究了这么久的刷本攻略不是白费了？高价收购技能书啊，有人愿意出售的可以私我。这处副本本来就算是极其热门的副本刷新点，向来都有不少人在这里刷副本，此刻副本的突然关闭令不少人都产生了危机感。虽然这处副本里的危机不小，但是对应里面的收获也还是很不错的，毕竟不论是吸血鬼的套装还是最后可能爆出的技能书，都能让人大赚一笔。陆安此刻也出现在这些纷乱的人群中，只不过与他们不同的是，陆安很清楚这处副本为什么消失，只不过为了不引人注意，陆安也装作了一副茫然的模样，混在人群中离开。直到确认没人注意到自己后，陆安打开了背包，检查起爆出的那2样东西究竟是什么。转职卷轴，特殊道具，使用后可将自身职业变更为隐藏职业血族，等级也将继承之前职业等级。注：使用后会覆盖原本的职业。介绍十分简单，但陆安却是十分惊喜。这个备注的信息已经充分说明了跟陆安没关系了，毕竟自己的恶魔术士这么强悍，肯定不愿意用血族这种隐藏职业进行覆盖。但是这玩意虽然对自己没什么用，拿出去卖的话，却是能引起不少人的疯抢，至少可以卖出天价。尤其是那些家里有钱却觉醒成了生活职业的人，他们愿意砸多少钱来换取这一份隐藏职业的转职书，简直不敢想象。将转职书郑重地收了起来，陆安又看向了另一份道具。该隐这个名字陆安自然是听说过的，传说中他是第一个吸血鬼，也是最为强大的吸血鬼，所有吸血鬼的始祖，至少应该也是突破了100级以上的强者才对，不知道他的鲜血能有什么作用。该隐之血，特殊道具，若血族职业使用，可将自身血族力量提纯，所有技能威力增加100%。若其他职业使用，将会引起自身变异，使其成为血族变异体或吸血鬼。陆安看着出现在手上的一滩红色血液，愣了片刻。看来这东西就是引起整个副本的变化，想必道格拉斯便是接触了这血液，导致变异成为了吸血鬼。偏偏他还不知道自己是为什么有这样的变化，更是不知道自己的养父其实早就已经接触血液，成为了血族变异体。只不过这吸血鬼跟血族看来还不是完全相同的东西。不过想象也正常，毕竟要是一个好端端的人转职成为了血族后，就变得像吸血鬼那样，见到阳光都会受到不小的伤害，那也太令人难受了。像国外的血族职业，虽然对阳光也有多抵触，但绝对不至于到他们这样被阳光照射后，便会需要大量的血液才能恢复。不过这玩意要是给血族职业的强者使用，也太强悍了，直接增强技能威力100%。要是配合上面那个血族的卷轴一起出售，那岂不是在天价的价格上还要翻倍？甚至毫不客气地说，陆安光凭借这2样东西，便能制造出一个强大隐藏战斗职业。只不过职业变成血族后，一些生活习惯肯定也会受到相应的影响，比如变得畏光，或者对于鲜血有某些特殊的欲望。但是相比起能成为一名强大的隐藏战斗职业，这些缺点都是完全可以忍受的。陆安立刻向华夏拍卖行走去。与此同时，副本突然关闭消失的事情也已经传播开来，这在整个世界上都是第一次出现这种情况，顿时引起了各方的高度重视。甚至国外的那些吸血鬼职业的人还想要来华夏具体仔细研究，只不过全部被拒绝了。国内更是有着不少不良媒体进行着毫不负责的推论。经超越100级的强者出手，利用规则的力量抹去了吸血鬼副本。关于圣光教堂副本中你不得不知道的故事。副本消失的背后，我们需要警惕的是什么？在微博上相关的话题搜索更是一跃升至了榜首，所有人都想知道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导致一处存在了不知道多少年的副本竟然就这样消失了。既然有这么大的反应，
华夏帝国官方也纷纷派出了专门研究副本的研究人员前来进行调查，只不过什么都没查到。副本一旦消失后，所有痕迹都不存在了，就连原本的副本漩涡也消失了。原本围绕着副本存在的那些商家也都只能选择更换到其他场地去。最后还是孙老听说了这件事情后，第一时间便想到了陆安。毕竟陆安的转职任务就是圣光焦糖，跟他应该脱不了干系。孙老立刻联系了陆安，陆安也并没有遮掩，直接坦然承认了。毕竟自己要将这2样东西挂在拍卖行上出售，虽然华夏拍卖行对于个人隐私十分重视，不管是什么势力都不可能查到自己是出售者，但是华夏帝国官方想要查这些东西，那还不是手到擒来。孙老也没有别的意思，就是想要知道陆安是如何做到的。在得知了陆安的操作后，就连孙老都不得不在心中暗道一声佩服。这个副本要换做别人还真破不了，就算是正常进入副本的人，能够通过蛛丝马迹察觉到不对劲，也打不过最后的那个血族变异体。至于高出副本20多级的强者，他们早就已经有了更好来钱更快的副本选择，就算来刷他们也不会在意这些细节，直接横推。不过像陆安所说的，最终爆出来的东西倒是有点意思。光是一个40级的副本便出产了转职书等天价物品，要是一个更高等级的副本也有这种类似的机制，破解之后会出现什么东西呢？孙老眼中有着浓烈的兴奋之色。第177章，价值1000万的竞拍。华夏交易所中，陆先生您好，您看您还专门跑一趟，有需要的可以叫我过来为您服务就可以了。黄秋恭敬地对坐在 VIP 休息室的陆安说道。陆安左拥右抱的搂着2个魅魔，面前更是放了一大堆的珍贵水果。从副本离开后，陆安便来到了这里。黄秋现在作为陆安的服务专员，很清楚自己能拥有现在的地位都是陆安带来的，自然对陆安不敢有丝毫懈怠。陆安随意的摆了摆手，你们拍卖行的拍卖会是多久一次？既然想要获得最大的收益，这2样东西自然是选择拍卖的形式，这样才能最大化的压榨出那些有钱人的油水。黄秋不假思索道，寻常的拍卖会是1个月1次，如果有一些特殊贵重的物品出售，也会临时增加一些场次，不过这对物品的品级要求比较高，装备的话至少得是传说品级的装备。那你看看这2样东西够不够格？陆安手上出现了刚刚获得的这2件特殊道具，将其展示了出来。黄秋只是瞄了一眼，整个人如遭雷劈一般愣在原地，一张小嘴惊讶的仿佛能塞进去什么，胸前更是不断起伏波动着。这……黄秋半天说不出话来，等待了片刻后，这才缓过来说道：陆先生请稍等，这2件物品价值太过惊人，我这边需要请专业的鉴定人员进行评定。跟您确认一下，您是想要选择拍卖的形式进行售卖是吗？陆安点了点头，黄秋还是很聪明的，每次跟他交流都十分省事儿。黄秋恭敬的离开，虽然他不是专业的鉴定人员，但光是凭借他的工作经验，便已经判断出来陆安所带来的这2样东西价值是多么的惊人。陆安可是他服务的客户，到时候提成他也能分一杯羹，更别提这么大的业绩，到时候说不定还能升级加薪。光是想想，他的身躯都忍不住激动的有些颤抖。整个房间中便只剩下了陆安与莉莉丝他们陪伴。莉莉丝包着新鲜的黄金葡萄，莉莉安则是在身后为陆安不断按摩着。陆安则是暗暗思量着，这次的交易会最好是在3天内能完成，毕竟自己还有转职任务没有做完。自从陆安从副本中离开后，转职页面上显示的第2个转职任务便已经完成，紧接着便弹出了第3项转职任务。转职任务3日后前往深渊位面，完成魅魔女皇莉亚的嘱托。不知道自己这个丈母娘会交给自己什么嘱托呢？这次的任务比起以往明显变得模糊许多，不像之前那么清晰的知道自己要面对的是什么。正当陆安想着的时候，黄秋已经带着2个人走入了房间。其中一个男人穿的西装革履，一副十分精明的商人嘴脸，满脸堆着奉承的笑容。您就是陆安陆先生吧？我是这里的经理沈奇略，这位是专门负责替您评定价值的大师，稍后他会为您进行商品价值的判定，看是否能达到单独为您举办一场拍卖会的要求。说完，他冲着那名鉴定人员使了个眼色，对方便立刻上前查看着道具的属性。陆安却是注意到了黄秋怪异的站在了最后，一言不发，脸上虽然还挂着笑容，但却是那种十分官方的表情，和他之前的反应完全不同。很快，那名鉴定的专业人员便给出了结果。陆先生的这2件道具已经达到了单独举办一场拍卖会的价值，这2件特殊道具的价值简直无法估量。听见这句话后，自称是经理的沈奇略脸上的笑容更加灿烂。陆先生，那您可以放心了，这2件道具我会去替您申请举办拍卖会，到时候一定能卖出一个合理的价格的。陆安摇了摇头，我想我还是习惯让黄秋服务，这些事情让他办就好。沈奇略身后的黄秋听见这句话后，眼睛猛然瞪大，眼眸中充满了惊喜之色。他本来是去找专业的鉴定人员，谁知道这个经理一听说有好东西，立刻跟着过来了，并且还说他只是来帮忙的，实际上就是想要把陆安的这一笔业务抢过去罢了。
沈其略脸色一僵，没想到陆安会这么说，他这样操作也不是一次两次了。一般客户并不会介意是谁替他们办理业务，反正能办好就行。不过既然陆安这么说了，沈其略也只能打着哈哈道：“自然这些事情都是由黄秋进行处理，我只是为了确保他不会有什么遗漏。”说完后，沈其略有些尴尬的跟着鉴定人员一起离开了。黄秋则是上前对陆安激动的说道：“多谢陆先生。”“不用谢我，帮我把这2件东西卖掉就好了，最好时间不要超过3天。”黄秋连连点头，很快便给出了一个方案。“这样吧，您的这2件特殊道具我们会先进行公告展示，展示期为2天。最近那个圣光教堂副本关闭的事情很有热度，正好可以借着这股东风，让人关注到这2样特殊道具。然后我们会在第3天的时候进行最终的拍卖，价高者得。”陆安点了点头：“你尽管去做就好。”他对这些东西并不是特别了解，也没有必要去了解。黄秋既然是专业的工作人员，那么由他去办即可。很快，这条由华夏拍卖行公布的消息便如同一枚核弹投入了樱花岛一般，惊爆了所有人的眼球。可以转职成隐藏职业的转职书，而且还会继承原本职业的等级。妈的，可惜老子没钱，不然把我这垃圾剑士转职成隐藏职业血族，岂不是美滋滋？卧槽，还是血族！我听说这玩意儿不是国外的职业者才会出吗？哎，这东西不会跟圣光教堂副本的关闭有关系吧？说不定哦。那个什么该隐之血那么变态，圣光教堂副本的 BOSS 好像就是吸血鬼吧？卧槽，那这不买，能够弄出来一个副本的特殊道具，技能威力直接翻倍。看看人家的起拍价都是1000万，你确定你够资格？对不起打扰了。第178章德古拉家族。这些网络上的评论大多只是看一乐子，不过这一消息也随之扩大，很快不少类似像苏家这种靠商业起家但是并没有强大战斗职业者的作为门面的商业家族都收到了这一消息。许多家族都纷纷将自己名下的资产进行套现，想要给自己的后代搏一条后路，甚至不少普通战斗职业的强者都忍不住动起了心思。虽然他们已经对自己目前的职业十分熟悉得心应手，可这个转职最令人心动的一点便是在于，一旦使用后还会继承原本的职业等级。就算刚刚转职可能因为不熟悉会导致自己的战力有所下降，可是一旦等自己适应新职业的强度后，那么自己的实力便可以得到一个飞速的提升。更别提那滴该隐之血。吸收了该隐之血的血族虽然明面上还只是一个隐藏战斗职业，可实际的职业强度估计都已经能跟唯一隐藏战斗职业相对比了。这一消息远比陆安所想象的更加惊人。既然都已经登上了国内的热搜，自然也难免被其他国家的一些媒体进行刊登。很快，老英国的一众血族强者均是听闻了这一消息。一座古朴的城堡中，这里居住着十分著名的血族家族德古拉一族。他们本来也都是人类，经过转职成为了血族，只不过他们家族中的人转职成血族的概率异常的高，也只有成为血族的他们才有资格居住在这座城堡之中。如果是转职成了其他战斗职业或者是生活职业的孩子，都只能在城堡外围进行居住。一名金发碧眼的中年男子将头发梳得一丝不苟，身后更是有着一条长长的黑袍，他便是德古拉的当代家主德古拉伊莱。此刻他的手上的高脚杯轻微摇晃着，酒杯中的鲜红色液体不断翻滚着，隐约还能闻见些许新鲜的血腥味。看着自己下人交给自己的最新消息，他的眉头微皱，喃喃道：“始祖该隐的血怎么会出现在华夏国？这等珍贵的物品只有我们德古拉家族才配享有，难道是被那群人从我老英国偷过去的？还有转职书，要是被华夏人使用了转职书以及始祖之血，岂不是会玷污我们高贵的血脉？不行，这种东西不能落在华夏人手里。”他将手中的酒杯一饮而尽，迅速通知了城堡中的管家，安排自己在华夏帝国中的眼线，准备参加拍卖行，不惜一切代价都要拿下这2样东西。伊莱暗暗想到，那转职卷轴正好可以拿来给自己那个转职成了狼人的小孙子，赶紧把他从那条歧路上带回来。而那滴始祖之血自然是留给自己进行享用，技能威力能提升100%，这样的话，说不定自己一直没把握的转职任务也可以去挑战了呢。要似乎自己真的突破了80级，那德古拉家族的地位也能水涨船高。光是想想，伊莱便觉得有些兴奋。心情愉悦的伊莱扭头看向了一旁的冰箱，轻轻哼着歌打开了冰箱门，一条手臂无力地从冰箱门中甩了出来。伊莱手上出现了一柄精致的黄金餐刀，轻轻地从手腕上划过，鲜血顿时流了出来，将酒杯放在下方接住了所有滴落的鲜血。整个过程十分驾轻就熟，就仿佛他只是在一家自助餐厅中顺手接了一杯饮料一般。酒杯接到2/3后，伊莱便端了起来品尝了一口。这处女的血液品尝起来果然别有一番滋味，就是得趁着新鲜，再过几个小时就不好喝了。2天后，今天便是拍卖会正式举办的日子。为了方便参加拍卖会的众人，
本次拍卖会将在临安城举行，所有有意向购买的竞拍者都需要通过1000万资产的验证，才能进入由交易所特殊制作的拍卖空间。而考虑到目前网络上的热度，整场拍卖会也将同时进行网络直播。作为卖家的陆安也拿到了一个特殊账号，可是实时观看整场拍卖会的情况。同时，华夏交易所当然也不可能选择放过这么好的一个赚钱的机会，这2件物品被放在了最后进行拍卖，前面还有数十件精选出来的真品。最终统计下来，参加拍卖会的人员共计达到了3万人。这些人全部都是通过了1000万资产的验资才拿到的入场资格，每一个人的模样都被特殊的规则进行覆盖，看不见他们的脸，全部转而用数字进行取代。数字大小仅代表对方参加报名的时间比较快罢了，没有其他任何意义。当然这里面肯定有不少人只是来充数凑凑热闹的。随着倒计时的结束，拍卖会正式开始。一名穿戴十分大方的拍卖主持人登上了拍卖台，开始一一介绍起每一样拍品。陆安已经认出了这名拍卖主持人，正是华夏交易所中的头牌拍卖师顾清明。基本上所有特别盛大的拍卖会都会请他来作为主持人，模样本身就十分养眼，虽然并不像那些三流的拍卖主持人一般将自己的身材大面积的暴露，但正是这种正经的模样，反而更能唤起那些前来竞拍的人想要通过豪爽的出手价格给他留下深深的印象。每一样拍品从他嘴里说出来都能唤起人购买的欲望，并且为了不浪费这么好的一次宣传机会，华夏交易所基本上是把以往用来压箱底的东西全部拿出来用来当做开胃菜了。这可是全国甚至国外都在观看的，也正是华夏交易所展示实力的机会。并且这次参加拍卖会的人这么多，每一件藏品基本上都卖出了高出他们估价的价值。拍卖主持人脸上的笑容也变得更加的甜美，毕竟拍卖出的商品他也能获得一部分提成，自然是卖的价格越高越好。陆安本来也在考虑自己要不要买一些合适的东西，可是整体听下来，能对自己现阶段产生较大帮助的物品根本没有。这倒不是华夏交易所没有好东西，只是陆安现在的眼光太高了，除非是专属于恶魔领主的物品才会引起陆安的注意。伴随着一件件商品均被拍下，拍卖会的气氛也越发高涨。第179章2亿3千万，就连在网络上观看直播的人也都仿佛受到了感染。卧槽，一把冷门传说武器竟然卖出了8000万的高价，正常市场价格也就6000万左右吧。这些人的钱是多不值钱。你还没看见刚刚有个特殊道具可以用来抓宠物的吧？抓获宠物后还有几率提升宠物品级呢，这玩意卖出了9000万的高价。这个拍卖会的要求不是1000万吗？怎么动辄都快接近1亿了？傻了吧，1000万只是用来拦住我们的门槛。我去，光是这些东西都能卖出上这个价格，那最后压箱底的那2件东西岂不是更贵？就连只是观看着网络直播的众人都无比期待这最后2件物品的售卖，就更别提在现场感受最为强烈的一众大佬了。很快，这场拍卖会的第一个重头戏便展示了出来。转职卷轴，一张通体白色、略微泛着些许红光的卷轴从空中缓缓落下。拍卖会已经提前将转职卷轴的属性设置，为了公开，所有人通过鉴定术都能直接查看到卷轴的信息。看清属性后，所有人的呼吸都有些急促。虽然一开始交易所就已经将这2件物品的资料信息公开了出来，但是见到实物跟看图片的感觉还是有不少区别的。并且这次交易所为了最大化收益，2件商品并没有采取捆绑式售卖。顾清宁用十分甜美的声音说道：诚如大家所见，这件商品便是本次的压轴大戏转职卷轴。只要使用卷轴，便可以将自己现在的职业替换成血族，并且等级也会继承。哪怕你只是一个普通的生活职业，拥有这个卷轴便可以成为一个强大的隐藏战斗职业，这是一个多么难得的机会。不过也需要在这里提醒各位，职业转职成为血族后，大部分人都会出现嗜血的欲望，以及有些畏光的特征。当然了，相比较起强大的力量，这些副作用可谓是不值得一提。顾清宁3言2语便将这个卷轴的所有优缺点介绍了一遍。最后，顾清宁看了一眼下方的呼吸急促的众人后，朗声说道：血族转职卷轴起拍价格为5000万，最低加价为1000万。竞拍现在开始。话音刚落，下方一个头顶着数字4563的男性率先举牌叫道：8000万。甚至都没等顾清宁计时，立马有下一个人举牌喊道：1个亿。陆安都忍不住看向了那个人，竟然开口就是1个亿。只不过对方模样已经被遮挡了，但是从对方的身材以及声音来判断，感觉应该是个富婆。直播间上面的弹幕更是一片哗然。1个亿了啊，这才刚开始就已经用亿作为单位了吗？我操，听声音就是富婆音啊。妈妈，你还缺儿子吗？没出息，叫什么妈妈？这分明是我家的小宝贝。那这幕后卖家不是嘴都笑烂了，后面那个该隐之血的价格应该也不可能低吧？这个幕后卖家跟圣光教堂副本关闭一定脱不了干系，有没有人知道什么内幕啊？拍卖空间中，
拍卖的价格并没有因为突破了1亿就此停住，而是依旧在不断攀升，只不过到了这个高度的情况下，价格提升的幅度没有那么夸张罢了。26504号竞拍者1亿1000万，12112号竞拍者1亿2000万，2361号竞拍者1亿3000万。1亿3000万的时候，中间间隔时间相对长了一点。陆安倒是并不贪心，这个价格已经远远超出了自己一开始的预期。毕竟最开始的时候，陆安刷这个副本只是为了完成转职任务，顺便再赚点钱罢了。结果没想到还有这个意外之喜，反而是那本技能书，陆安并没有一起出售。现在圣光教堂这个副本已经没了，这个技能又没有别的产出渠道，要不然就是通过通用技能卷轴去堵脸。陆安只需要将技能卷轴在手里多攥一段时间，到时候估计卖个100万不成问题。正当陆安以为这转职卷轴会止步在1亿3000万的时候，突然一道男声响起，1亿8000万。陆安顿时精神一振，向声音传来的位置看去，发现是一名穿着西装的男士，编号为2333。虽然看不清脸，但是隐约能听见他说话的口音似乎有些生硬。负责拍卖的顾清宁眼中金光一闪，他做主持人这么久了，自然明白这人是对这件物品志在必得，又怕还有其他的竞争者进行争夺，索性拿出一副志在必得的阵势，想要吓退其他竞争者。26504号竞拍者淡淡的说道：1亿9000万。2333号竞拍者沉吟了片刻，2亿2000万，又直接加价了3000万。所有人均是震惊的看向了2333号竞拍者，这手笔实在是太大了。每个人心里对这份转职卷轴都有一个大致的估价，就连华夏交易所对转职卷轴的预估价格其实也只是在1亿5000万，现在已经远远超出了他们的预期。殊不知这2333号竞拍者此刻也极为难受，他便是德古拉家族在华夏帝国的合作方。这次他虽然获得了德古拉家族的授意，但2亿2000万已经是他能拿出来的极限了。毕竟德古拉家族的人说得很明白，转职卷轴能拿到是最好的，但要是实在不行，那该隐之血才是必须拿到的目标。本来他是想把事情办到最好的，当然想将东西全部拿回去，却没想到会遇见26504号这个绊脚石。现在唯一的希望便是自己这2次高昂的加价能让这个不知道身份的竞拍者退却。顾清宁的目光投向了26504号竞拍者，嘴里轻声说道：2亿2000万第一次。26504号竞拍者语气中似乎没有任何波动，继续淡淡的说道：2亿3000万。2333号竞拍者脸色铁青，考虑到后面该隐之血竞争的激烈程度，他已经不敢再继续叫价了。第180章该隐之血的竞拍，2亿3000万。第一次2亿3000万，第二次2亿3000万，第三次。恭喜26504号拍卖者成功拍下商品转职卷轴，稍后会有工作人员联系您进行后续的操作，让我们再次用热烈的掌声祝贺他。顾清宁用充满热情的话语结束了转职卷轴的拍卖，也就此决定了转职卷轴花落谁家。观看直播的众人就连发送的弹幕都无比激动。我操，2亿2000万，这玩意儿这么贵，我他妈要是运气好爆出个这东西，就直接财富自由了。这卖家是谁啊？能看见我吗？你要是女的，我愿意娶你啊，你要是男的也行啊。辛辛苦苦杀了10几年的猪，还不够别人一个零头。不过能拿到这么好的东西，应该也很危险吧？风险和收益是并存的呀。要是老子有机会能拿这么多钱，就算代价是死，老子也冲了。这些人还只是通过直播进行的观看，少了在现场的紧张刺激感，即便这样都令他们热血沸腾，更别提坐在现场的众人了。尤其是作为卖家的陆安，这个价格早就远远超出了陆安的心理预期。原本以为或许2件物品加一起能卖出这个价格，谁曾想仅仅是一个转职卷轴就已经卖出了2亿多的巨款。陆安嘴角忍不住咧开笑了起来，这就是暴富的感觉吗？2亿3000万什么概念？如果只是一个普通人的话，光是把这笔钱放在银行，他只靠吃利息就已经能生活得很好，直接实现财富自由。陆安突然对最后一件拍品充满了好奇，这东西的价格应该不会低于卷轴才对。理论上华夏国内虽然并没有其他血族强者，但是这个26504号拍卖者既然都已经花费了这么高的价格拿到了转职卷轴，没有理由不会想要该隐之血。毕竟这东西可以让他的职业发生天翻地覆的变化。至于竞争者陆安也并不担心，因为拆开售卖的这个方案本来也是交易所提供的。虽然出于保护客户隐私的原因没有告诉陆安参与竞拍的人是谁，但是为了让陆安放心，交易所通过黄秋变相的告诉了陆安，有不少老英国的血族都利用合作方的渠道势力参与竞拍，所以陆安只需要静静的等待就可以了。拍卖台上，顾清宁的身边缓缓升起了一根水晶柱，柱子上放着一件由透明琉璃打造的水瓶器皿，里面盛放的便是那鲜红的该隐之血。血液一出现后，在场大部分都只是露出了感兴趣的神色，
但其中有少数的几人脸色都变了。这几个人都是转职成血族的强者，他们全部是通过正规手续来到华夏国的，入境的理由基本上都是商务合作或者旅游之类的，但是实际目的就是为了这场拍卖会。这些血族强者并不是德古拉家族的人，而是转职的时候运气好，成为了隐藏职业血族，也因此他们其实一直被德古拉家族极为排斥，称他们玷污了血族的血脉。德古拉家族向来以血脉最为纯净自称，甚至家族内的成员只能内部通婚，避免外来血脉的污染，所以这些血族强者早就已经对德古拉一族十分不满。只是奈何德古拉家族的实力确实很强，所以即便有再多的情绪不满也只能压抑下来。可现在不同了，他们在这滴该隐之血上感受到了强大的力量以及纯净的血统，只要他们拿到这该隐之血并进行吸收，不仅仅技能威力会获得1倍的提升，更为重要的是他们的血脉也将变得更加纯净，甚至是远超德古拉家族的血脉。到时候自己甚至可以建立起新的血族家族。接下来要介绍的便是本次拍卖会的最后一件拍品——该隐之血。该隐的传说相信各位都曾听说过，在西方神话中他是亚当与夏娃的长子，也是亚伯与赛特的哥哥。据说他是因为杀害了亚伯并且向上帝撒谎，所以被诅咒成为了第一个也是最强大的血族。而这件物品便是源自血族始祖该隐，是他的血液。血族职业的强者只要使用了便会获得技能威力100%的增强，是一件极其强力的强化道具。说完后，顾清明又补充了一句，在某些传说中，该隐的血脉才是最为正统的血脉。虽然我对血族了解的不多，但是也曾听闻过血族中存在十分严格的血脉压制，所以这件物品也不排除有这种特殊的功效哦。当然了，血脉之说并没有具体的资料进行验证，所以还请各位自行辨别。本次商品起拍价为5000万，每次加价不得少于1000万。竞拍正式开始，伴随着顾清明介绍结束，立刻有人迫不及待地开出了价格。3645号竞拍者1个亿，2333号竞拍者1亿3000万，14567竞拍者1亿4000万。2333号竞拍者没有一丝犹豫，立刻说道1亿7000万。大概停顿了1秒左右，3645号拍卖者又接着说道1亿8000万。这次拍卖竞价的速度比起卷轴还要激烈，才隔了几秒，价格便已经飙升到了1亿8000万。而且这次出价的人基本上都是来回固定的，不像竞拍转职卷轴那样出现不同的买家竞拍，这也很正常。毕竟华夏国的强者如果没有拿到血族的转职卷轴，那么就算将该隐之血买回来，也只能用作收藏。用如此高额的价格购买一件收藏品，显然是很划不来的事情。这些抢着竞拍的人基本上都是轻易地暴露了他们的身份，要么是职业本身就是血族的强者，要么就是替血族办事情的人。只不过有些出乎陆安意料的是，那个26504号竞拍者竟然迟迟没有反应，就像是放弃了这件商品一般。难道自己猜错了？他因为在卷轴上已经把钱花光了，所以没有继续竞拍的打算。第181章，难道真的当我们华夏帝国无人了？整个拍卖场中都只能听见2333号拍卖者不断的出价声，并且他的每次出价都一定会在原本的出价的基础上增加3000万，一副势在必得的模样。很快，其他的几个竞拍者都纷纷无力，尽管他们很想用该隐之血去打德古拉家族的脸，可是奈何囊中羞涩啊，实在是掏不出来那么多钱。德古拉家族虽然傲慢，但是毕竟是有着丰富历史的大家族，除了实力之外，那雄厚的经济能力也是让他们不得不退让。此刻出价的金额已经高达3亿2000万，加价的声音已经停了下来。2333号竞拍者手都微微有些颤抖，其实这个价格已经十分逼近他心里一开始能够承受的价格了，幸好没有再继续叫价，否则自己真的是要大出血了。虽然这些钱基本上都是德古拉家族出给自己，但是德古拉家族的人可不是什么善茬，别到时候本来想拿下这该隐之血邀功的，结果最后因为耗费了太多钱，导致引得对方不喜，那才是得不偿失。他都已经在心里暗暗想好了，到时候再从自己账户上扣除一部分钱，以此来讨取德古拉家族的欢心。正当他这么想着的时候，那个买下了转职卷轴的26504号竞拍者突然举起了号码牌，淡淡的说道3亿3000万。2333号竞拍者脸都绿了，又是他，刚刚转职卷轴也是这个家伙拍下来的，怎么现在又要横插一脚？3亿6000万。26504号竞拍者语气中依旧没有任何波动，3亿7000万。这个26504号竞拍者虽然每次加价都只是1000万1000万的向上加，但是却没有任何一丝的迟疑。2333号竞拍者咬牙切齿道4亿，4亿1000万，4亿4000万。整场拍卖会的气氛完全变了，这最后的这件拍品已经完全变成了这两个人之间的拉扯，其余人根本没有插嘴的机会，只能在一旁看着这两个大佬相互叫号。直播间中的弹幕更是全部傻眼，已经5亿了，这两个人究竟是什么神仙啊？
这么多钱都能随时拿出来吗？我好穷啊，我真的好穷啊！这些钱都够我买一整套的传说装备了吧？我羡慕了。还在涨，6亿了，7亿了，这东西的价值真的这么高吗？竟然都已经这么多了，技能威力翻倍，感觉也不是特别厉害啊。楼上是生活职业吧？技能威力翻倍这种神级属性到后期可是越来越强的，尤其是那种原本秒不掉的怪物，翻倍后直接一个技能秒了，多爽啊！你们不懂，这2个人里面一定有一方是代表了德古拉家族的，他们最重视血族的血脉纯净，怎么可能让该隐之血落在别人手里？外界中有一些对情况比较了解的人，算是猜测出了一部分真相，只不过很快便被淹没在无数的弹幕之中。随着拍卖的进行，价格已经飙升到了8亿9千万。2333号竞拍者的脸色也越来越难看，这个价格已经快到他的极限了，这已经是加上德古拉家族给他的钱以及他自己能够变卖掉的一部分资产。别看只有8亿多，但事实上在这个世界里已经算是一笔令人可望而不可及的巨款了。为了达成这个金额，2333号竞拍者都不得不卖掉一部分自己的资产。没办法，谁让他一开始就在德古拉家族面前信誓旦旦的保证了一定会把这该隐之血拿回去，现在已经是骑虎难下了。26504号竞拍者依旧十分淡定，平静的说道：9亿，依旧是指加价了1000万。2333号竞拍者眉头微皱，这样下去不行啊，就算把自己剩下的全部资产都变卖了，也最多能拿到10个亿的现金。2333号竞拍者站起身来，大声喝道：10个亿！说完后，他又看向了26504号竞拍者，主动撤去了自己身上隐藏身份的设置，脸上的数字淡化消失，露出了一张大约30多岁的有些混血特征的脸。这位先生，我是江氏集团的负责人江康泰，同时也是德古拉家族的合作伙伴。这该隐之血乃是德古拉家主钦点之物，不如这位先生高抬贵手，割爱如何？我相信你应该也听说过德古拉家族的手段吧？站在拍卖台上的顾青宁脸色一变，没想到这个江康泰竟然如此不要脸，直接撕了身份，抬出德古拉家族想要恐吓其他的竞拍者，偏偏对方显然也是老手了，都只是用了暗示的话语。顾青宁沉声提醒道：第2333号竞拍者，拍卖会中不允许威胁其他拍卖者，现警告一次，如果再次发生，将会取消您的竞拍资格。江康泰不好意思的笑了笑，连连摆手示意自己不会了，但脸上的笑意却是怎样都掩盖不住的，自己的目的已经达成了。德古拉家族的手段向来令人闻风丧胆，即便是在其他国家也曾经出现过德古拉家族派出人暗中进行刺杀，虽然大家都知道是他们干的，但是没有直接的证据，再加上跨越了涉及到其他国家，根本没办法进行有效的处理。现在这个26504号竞拍者既然已经知道了自己的身份以及背后代表的人，想必不会再竞争才是，至少他是这么想着的。26504号竞拍者缓缓地站起身，一个沉稳的男声传了出来：前段时间我听见了一个说法，我们华夏帝国或许就是太奉行得饶人处且饶人了，所以这才被一些小国都敢来踩一脚。之前我还有些似懂非懂，现在算是彻底明白了，一个德古拉家族就敢来华夏帝国耀武扬威了？难道真的当我们华夏帝国无人了？26504号竞拍者的声音不大，但却清晰地传入了所有人的耳朵中。陆安眼中闪过一丝惊讶，这声音怎么听着这么耳熟呢？第182章，巨款12亿4千万，10亿1千万。在众目睽睽之下，26504号竞拍者在喊出了自己的新价格后，也取消了自己的伪装，一身笔直的黑色西装，加上梳得整整齐齐的头发，剑眉星目，而且他的模样也被大多数人熟知，忍不住发出了惊呼声：是守护者聂成双！我去，怪不得这么有钱呢，原来是这种大佬。这德古拉家族算是撞到铁板了吧？这聂成双的等级70多级爱，德古拉就算想搞些小手段也没用吧？这样最好，本来一个老英国的家族都敢来我们华夏帝国威胁人了，也是该让他们知道这究竟是谁的地盘了。就连陆安眼中也闪过了惊讶之色，没想到这个26504号竞拍者竟然是聂老师，自己之前都没有听见任何的风声。不过很快陆安便明白原因，估计孙老应该并没有告诉别人副本是自己攻破的事实，只是安排聂成双来竞拍这2件物品。至于那个江康泰，脸色就没那么好看了。德古拉家族的名头搬出来确实很有用，但也看是对谁啊？人家一个72级的隐藏职业，背后更是有着守护者这个庞然大物。德古拉家族的当代族长也不过才79级罢了，要说跟守护者中的那些强者比，还是太弱了。聂成双看向了江康泰，语气冰冷地说道：今天这2件道具我都要定了，至于德古拉家族，哼，过段时间我会亲自去一趟老英国的，到时候一定会好好领教。聂成双此言一出，不少人都为之鼓掌，同时也有人反应了过来，小声议论着。他说的应该是4年举行一次的高校世界赛吧？看来今年聂成双将会带队哦。
估计是这高校世界赛，我们华夏帝国已经陪跑了3年了，今年有陆安，说不定可以期待一下，感觉还是有机会的。陆安今年就算正式入学，也才大1吧，不一定有名额的。嗨，名额嘛，有实力者居之，没实力就退位呗。听着这些人的讨论，陆安微微皱起眉头。高校世界赛他也听说过，每隔4年举办一次，每个国家根据实力的不同，会有不同的学校名额。像华夏帝国的话，是有着3所学校参赛的名额。不过因为华夏学府每年都是国内的第一，所以拥有直接参加世界联赛的名额。另外2个名额便是其他学府会进行竞争，选出排名第2和第3的学府。这3所学府都会派出有老师带队的学员，前往世界各个名校进行挑战。每挑战成功1所学府，便可以获得积分奖励。同时，每个学府都会有特定的时间接受挑战。如果被别人挑战成功，那么自己所在的学府积分会受到扣除。最终，所有学府都在规定时间内完成了挑战后，便会根据积分来判断排名。这种联赛其实主要就是世界各国学府之间的排名比拼，只不过因为顶尖学府其实也变相的代表了一个帝国的实力强盛与否，所以自然也受到了不少人的关注。陆安到目前暂时还没有接到通知让自己参加世界赛的消息。10亿1000万第一次。拍卖台上，顾清宁清脆的声音将所有人的注意力拉了回来，大家都幸灾乐祸地看向了姜康泰。原本还仗着德古拉家族耀武扬威的姜康泰已经怂了，冷哼一声，重新将身份伪装，面部表情变成了2333的数字。不少人都在心里暗暗发笑。10亿1000万第2次，10亿1000万第3次。恭喜26504号拍卖者成功拍下商品该隐之血，稍后会有工作人员联系您进行后续的操作，让我们再次用热烈的掌声祝贺他。顾清宁用甜美的嗓音宣布了最后一件拍品的归属，也结束了这场盛大的拍卖会。不过可以想象，聂成双之前所说的那些话将会在很长一段时间变成人类津津乐道的话题。当然，已经退出了拍卖空间的陆安没心思想这些事情，他现在满脑子想的就是好多钱，自己的身家就这么涨上去了。12亿4000万，这得多少个零啊？当然了，这个金额还需要扣除交易所举办拍卖会的8%的手续费。正当陆安准备算下自己到手多少的时候，黄秋已经神色激动地走了过来。陆先生，考虑到您已经是我们交易所尊贵的会员，为了感谢您对我们交易所这么久以来的支持，本次拍卖会正常的手续费应当为8%，就给您特殊打折到5%。那您最终到手的金额为11亿7800万。您可以看下是否有问题，如果确认无误的话，在这里签个字，钱款便会立刻到账。陆安眼前一亮，交易所拍卖会收取8%的手续费是公认的常识，没想到对方竟然还能给自己打折，别看只是3%，算下来的话，估计也有个上千万呢。在黄秋递过来的文件上签上了自己的名字。很快，银行到账的声音便响了起来。看着上面的一串串的零，陆安只觉得心情一阵舒畅。沉吟片刻后，陆安对黄秋说道：“帮我买20份20到40级的通用技能卷轴吧，地址帮我送到这里去。”黄秋恭敬地从陆安那里拿到一个地址，看着上面写的收货人陆雪，有些羡慕地说道：“这是陆先生的姐姐吧？冰雪女神，陆先生对家人可真好。”黄秋这话还真不是拍陆安的马屁，而是发自内心的赞叹。一本20到40级的通用技能卷轴的价格向来都是100万，20本的话就是2000万。虽说二人本就是姐弟，但是为了钱反目成仇的还少吗？陆安倒是没想那么多，要是陆雪有这么多钱的话，肯定也愿意给自己花的。只不过剩下的钱，陆安倒是决定先稳一手，毕竟自己的转职任务还没做完，鬼知道后面会有什么任务要求，说不定又要购买什么价值昂贵的物品，还是等做完了转职后再考虑剩下的钱做什么吧。第183章，再入深渊位面。深渊峡谷，不得不说，华夏交易所的办事速度还是十分迅速的。基本上陆安这边前脚才刚刚离开交易所，那边技能卷轴就已经送到了华夏学府。当刚下课的陆雪出来签收的时候，看着整整20张技能卷轴，人都骂了，整个人如遭雷劈一般，呆呆的愣在原地，一张樱桃小嘴更是张大的合不拢。陆雪身边的其他同学更是看傻眼了，见过追求美女用鲜花的，怎么还有用100万一本的技能卷轴追人的？直到他们听见送货的工作人员说道：“这是陆安陆先生让我们送过来的。”他们这才恍然大悟。旋即更加羡慕了，为什么别人家的弟弟都这么争气，而自家要么没弟弟，要么就是天天跟个小朋友似的，幼稚死了。陆雪呆呆的签收后，这才想起来打电话联系陆安。嘟嘟，您拨打的电话不在服务区。嘟嘟，您拨打的电话不在服务区。嘟嘟，您拨打的电话不在服务区。一连3通电话都是相同的提示，陆雪有些纳闷，自己这个弟弟又跑哪去了？深渊位面中，魅魔皇城的城墙旁，3个身影突然出现在这里。虽然上次已经体验过这种位面传送的感觉，可再度发生的时候，陆安还是有些头晕目眩。幸好这次面前有2个魅魔，一只手可以抓一个。
正好她们两姐妹的大小也差不多。片刻后，陆安缓过神来，这才在莉莉丝与莉莉安依依不舍的眼神中缓缓地松开手。随后，陆安下意识地将深渊领域展开，直接便透过了城墙，清楚地感受到了魅魔皇城里面的情况，立刻皱起了眉头。上次自己过来的时候，这皇城中数量众多的魅魔更是给陆安留下了极深的印象。可是为什么现在这偌大的皇城中却感觉空荡荡的呢？将这一情况告诉给了莉莉安与莉莉丝后，两姐妹均是脸色一变，内心立刻涌起了一个不好的猜测。三人迅速进入皇城，就连皇城外负责守卫的魅魔都没了。不过整个皇城中看起来并没有被破坏的痕迹。莉莉丝面色沉重地飞上了天，一双灵动的红瞳有些焦急地四处扫射着，终于看见了一个还活着的魅魔，旋即冲了下去，将对方带到了陆安他们面前。这个魅魔看起来年龄有些大了，眼角旁边都能看见皱纹了，行动也十分不方便的样子。被带过来后，这个魅魔先是吓了一跳，可很快注意到了莉莉丝与莉莉安后，他便突然跪了下去。大殿下，二殿下，你们回来了，快去救救三殿下吧。陆安在一旁沉声道：你别急，先告诉我们发生什么事情了。这个魅魔这才娓娓道来。原来在莉莉安接受了自己的召唤后，魅魔女皇莉亚便开始着重培养起爱丽丝，想让爱丽丝承担起女皇继承人的位置。只是这爱丽丝本就年幼，在高强度的升级下，很快便产生了逆反心理，竟然偷偷溜出去了。更令人头痛的是，她去了地狱犬的地盘。这些地狱犬本来就对魅魔们虎视眈眈，更何况是爱丽丝这种拥有皇级血脉的魅魔呢？很快，爱丽丝就被地狱犬给抓住了。只不过他们这次似乎学聪明了，没有直接吃掉爱丽丝，而是用她作为诱饵，引诱莉亚前去营救。虽然明知道肯定有埋伏，但是莉亚也无可奈何。不管怎么说，那都是她的女儿啊。于是莉亚带上了所有拥有战斗能力的魅魔，想要将爱丽丝救回来。只有一些老弱病残的魅魔才留了下来。听完后，莉莉安脸上浮现出无比的自责之色。都怪我，要不是我离开了，母亲也不会对爱丽丝那般苛责。陆安轻轻握住莉莉安的手，没事，我们不是正好来了吗？他们去了哪里？那个魅魔颤颤悠悠地指出了一个方向。莉莉丝忍不住惊呼道：那是深渊峡谷。陆安有些疑惑地看向了莉莉丝，他并没有听说过这个地方，此刻还有些迷糊。莉莉丝解释道：深渊峡谷是在深渊位面中极其特殊的第一个地方，在那里是不能飞行的，一旦飞行便会面临峡谷上方的恶鸦鸟的攻击，所以只能脚踏实地的步行。恶鸦鸟是深渊位面中极其特殊的一种生物，一旦被攻击的话，便会导致属性会全面衰减，有点像主人召唤的怨魂。陆安恍然大悟，旋即反应了过来。地狱犬是不会飞行技能的，也没有飞行的能力，故意选择这样的一个地方，目的就已经十分明显了。对方想将莉亚他们一网打尽。可是这些地狱犬的神智不是都很低吗？哪怕里面有地狱三头犬，应该都不会想到用计的办法才对。陆安百思不得其解，只能先放弃。当务之急还是救人要紧。三人迅速向深渊峡谷飞去。所幸的是，这深渊峡谷距离魅魔皇城的位置并不算太远。在莉莉安抱着自己的情况下，三人只用了半个小时的时间，便赶到了这深渊峡谷之中。这深渊峡谷看起来有些阴森，两边更是有着高耸的黑色岩石，中间的通道差不多只能同时容纳10多个人前进，并且陆安还能隐约听见上空不断传来的类似于乌鸦的叫声，这应该便是莉莉丝口中所说的那恶鸦鸟了。峡谷中听起来静悄悄的，里面仿佛什么声音都没有，只有一片死寂。莉莉丝与莉莉安两魅魔脸上都是无比的焦急，这种状态最令人恐惧的，要是他们来得太迟怎么办？进入峡谷后，三人便不能飞在天空中了，只能通过步行的方式向峡谷深处走去。深渊位面本来就看起来比较昏暗，这峡谷里面则更加眼中，仿佛两边的黑色岩石将光源全部吸收了一般。幸好这黑色岩石上似乎比较潮湿，上面生长着散发着绿色荧光的苔藓，光芒不大，但是勉强能够看清四周1米左右的景物。正当三人摸索前进的时候，身后的左侧突然传来了一股劲风。第184章，你也不想你的女儿出事吧？伴随着劲风来袭，陆安还隐约闻到了一股若有若无的腥臭味，眼睛的余光立刻注意到了原本躲藏在黑暗角落里面的地狱犬。莉莉丝长鞭骤然挥出，啪！这只想要偷袭的地狱犬的身躯直接4分5裂死亡。成功击杀38级地狱犬，获得经验加0，获得材料地狱犬獠牙。38级的地狱犬比起自己上次来的时候所遇到的地狱犬等级提升了不少，想来这些家伙应该便是用来围剿落单的魅魔，只可惜遇见了自己这块硬茬子。四周突然传来了大量的跑动声，一听便知道附近有着大量的生物在靠近，一双双红色的眼睛也在黑暗中闪烁着诡异的光芒。陆安脸色不变，怨魂以及其他恶魔3头地狱犬全部召唤了出来。
芬里斯看着这些地狱犬的时候，嘴都咧笑了，一个猛扑上前，3个狗头一口一个，这些地狱犬仿佛变成了他的口粮，咀嚼起来更是嘎嘣脆。其他恶魔也是一拥而上，这些围绕在陆安身边的红色眼睛，仅仅是片刻的时间便消散了。不过陆安的脸色并没有因此放松。这个深渊峡谷中的黑暗导致自己的领域技能的感知似乎受到了极强的压制，在自己的感知中，黑暗里面不存在任何生物的，只能察觉到那里有石壁这种简单的情况。莉莉丝他们脸上的焦急之色越发沉重，整个恶魔大军迅速向峡谷中心推进。深渊峡谷的中心位置，一大波群魅魔被无数的3头地狱犬包围在其中，幸好魅魔们也不是吃素的。这些3头地狱犬们虽然不断的想要突破魅魔们的防线，却总是会被一只只强大的魅魔击溃。但是这些3头地狱犬的数量实在是太多了，多到整个深渊峡谷中都是一片红色，全部是他们眼睛反射的光芒。而作为魅魔女皇的莉亚正脸色冰冷地看着前方的一头体型硕大的3头地狱犬。这头地狱3头犬看起来十分惊人，体型比起芬里斯大上了1倍不止，并且身上更是燃烧着熊熊烈火，3个狗头的眼中均是露出了狡黠之色。在这只3头地狱犬的嘴里还叼着一只银发红眸的少女，正是爱丽丝。比起上次跟陆安见面，这爱丽丝已经从之前的小孩子模样变得初具规模了，整个人如同一颗青色的苹果一般，此刻被那3头地狱犬咬住，脸上露出了吃痛的表情。莉亚冷冷说道：库里，给我放了爱丽丝，否则今日便是你们这一脉灭亡之时。这只被称为库里的3头地狱犬摇头晃脑，对莉亚所说的话语根本不在意。这位魅魔女皇，你也不想你的女儿出事吧？你……莉亚脸色铁青，却根本无可奈何。一开始爱丽丝确实是被地狱犬抓到了，谁曾想那地狱犬竟然选择将爱丽丝献给了这个名叫库里的3头地狱犬。要论起单个的实力，库里自然是打不过自己的，可是现在爱丽丝在他的手中，自己只能投鼠忌器。莉亚回头看了一眼自己正在被围攻的族人们，有心想要去救援，却也清楚一旦自己有异动，这个库里一定会对爱丽丝下狠手。在这个深渊峡谷中，魅魔们可以飞行的优势荡然无存，面对力量更为强大的地狱3头犬，自然有些吃力。就算现在能勉强支撑下去，可长此以往，自己的这些族人面临的一定是死亡的结果。这库里就是明摆着让自己做出选择，要么选择爱丽丝，要么选择族人。莉亚的身躯气得不断颤抖，自己的2个女儿都已经离开了深渊位面，爱丽丝是自己唯一的女儿，要是爱丽丝再死了，可是除了母亲这一身份之外，她也同样是魅魔一族的女皇，也需要对她族人的生命安全进行负责。被库里咬在嘴里的爱丽丝虽然面露痛苦之色，却一声不吭。她自然清楚自己的这次任性的行为对母亲造成了多大的麻烦，这让莉亚眼眸中的不舍更甚。自己的这个女儿向来听话，也就只有这一次是因为逆反心理才惹出了这等祸事。听着身后族人发出的惨叫，莉亚眼神越发冰冷，而看似不在意，实则一直关注着莉亚一举一动的库里眼中闪过暴虐之色。只要莉亚有任何异动，他都会毫不留情地将自己嘴里的这个银发小魅魔咬成几节吞下，到时候再取出大人给自己宝贝，就算是莉亚他也无惧。只是可惜了自己带来的这些地狱3头犬了。在他的计划中，最好的结果自然是莉亚优柔寡断，他的族人便会被自己带来的3头犬分而食之，到时候这些3头犬也可以为主人所用。莉亚叹了口气，对爱丽丝投去了一个抱歉的眼神。尽管她身为母亲，但是在这种时候，族群的生存大计已经远远压过了她作为母亲的职责。爱丽丝眼中并没有失望，只是咬着嘴唇，闭上了双眼，准备迎接死亡的到来。正在这时，四周突然传来了不断的哀嚎声，所有人包括地狱3头犬都是一愣，因为这哀嚎的声音听起来像是地狱3头犬才会发出的。很快，一大群地狱3头犬出现在他们面前，库里眼中闪过了惊讶之色。这些地狱3头犬身上并没有毛发，并且还散发着诡异的红光。新出现的这些怪物刚一出现，就跟原本的地狱3头犬撕咬在一起，魅魔的战斗压力立刻缓解不少。这不可能，你竟然寻求了其他魅魔族群的帮助？库里的声音中充斥着惊讶与不解。他已经认出来了，这些新出现的没有皮毛的红色怪物，分明就是魅魔击杀了地狱3头犬后生成的欲望奴隶。在这深渊位面中，虽然并不止莉亚这一只魅魔，还有别的魅魔存在，但是魅魔之间向来没有什么友好共处一说，只要发现了有别的魅魔，一定是吞并或者被吞并。眼下这种情况完全超出了库里的理解。第185章转职任务更新，救下爱丽丝。其实不仅仅是库里，就连莉亚一开始也是懵的。不过很快莉亚便想到了一种可能性，旋即变得有些激动起来。难道是莉莉丝他们回来了？如果莉莉丝他们真的回来了，那就太好了，他可是已经见识过莉莉丝上次的实力，已经完全能够碾压这些普通的地狱3头犬了。更何况
还有战斗天赋更强的莉莉安呢。正当莉亚如此想着的时候，从黑暗中迅速穿出了2个熟悉的身影。均是手持皮鞭的银发魅魔，正是莉莉丝与莉莉安。而在他们身后出现的，才是那骑在芬里斯背上的陆安。莉莉丝与莉莉安迅速来到莉亚面前，单膝下跪道：“莉莉丝参战来迟，还请母亲大人恕罪。莉莉安参战来迟，还请母亲大人恕罪。不迟不迟，这个时间正好，先将这些地狱3头犬全部清扫，再来面对这头畜生。”莉亚冷冷地说道。陆安注意到自己的转职面板上的任务信息已经悄然发生了改变。转职任务3，完成魅魔女皇莉亚的嘱托。嘱托内容：清扫围攻魅魔一族的地狱3头犬，救下爱丽丝，保证爱丽丝的存活。向那头最为强壮的3头地狱犬扔出了鉴定数，得到的结果依旧与查询莉亚的状态一样，都是一串问号。看来他们的等级至少都高出了自己40级以上，这是鉴定数的探测极限了，除非对方将自身信息直接公开，否则超过40级便无法查看到属性。陆安心念一动，怨魂纷纷向那些普通的地狱3头犬扑去。泰兰德他们更是挥动着大剑，将魅魔一族们清扫着敌人。原本还占据极大优势的地狱3头犬一方情况瞬间反转，变成了劣势的一方。按照这样的进度下去，恐怕用不了多久，由库里带队的这些3头地狱犬很快便会彻底消亡。芬里斯驮着陆安向莉亚走去，见到自己的族人无忧后，莉亚转而看向库里。此刻库里也意识到了不对劲，这突然出现的恶魔们实力实在是太强了，虽然还不至于对他产生威胁，可是已经足以打破平衡。现在莉亚根本不需要担心他的族人可以专心对付自己。莉亚冷冷地说道：“现在放下爱丽丝，或许我还能给你一条活路。”库里左边的那颗狗头咧嘴笑道：“可能吗？就算我放了他，你也不可能放过我的。”右边的狗头继续道：“你莉亚女皇的名声谁不知道？斩尽杀绝不是向来是你的座右铭吗？怎么现在玩起了慈悲那一套？有能耐你就来，反正现在既然你的2个女儿都已经回来了，那这个第3个死不死也都无所谓了吧。”一边说着，库里缓缓向后退去，显然是见现在情况不妙，已经有了退避的想法。要是让我先离开，或许我可以将这个小家伙放在峡谷口，你自己来找，但要是动手，他必死无疑。莉亚一时有些犹豫，毕竟现在族人已经无恙，自然想要将爱丽丝也救下来。这库里说的话自然不能完全相信，可万一呢？万一爱丽丝真的有这样一个活命的机会呢？眼看着库里即将遁走，一旁的陆安毫无征兆地举起了手中的恶魔全能。恶魔全能突然绽放光芒，灵魂震爆瞬间爆发。库里呆呆地愣在原地。莉莉丝与莉莉安同时瞬闪出现在库里身边，2姐妹一起用力硬生生地将爱丽丝从狗嘴中拉了出来。这一切发生的都太过突然，别说库里了，就连莉亚都没想到陆安竟然敢直接出手。一个39级的人类竟然敢对超过40级以上的强者动手，而且还真的成功了。1秒后，库里看着逃离的莉莉丝与莉莉安，脸上露出了恼怒之色，自己竟然被这么弱小的人类戏耍了，便伸出了狗爪向3姐妹拍去。莉亚见势不对，手上的火焰长鞭也瞬间出手，想要救下自己的女儿们。不过库里毕竟距离3姐妹十分接近，就算莉亚这一鞭真的抽在她身上，她也能硬吃下来拍中这3姐妹。或许莉莉丝与莉莉安还能凭借加强后的属性勉强活下来，但是那脆弱的爱丽丝便会直接秒杀。只可惜陆安既然出手，自然不会给他留下机会。在他身旁突然出现了一道空间裂缝，一只恶魔大手从裂缝中伸出，一把将库里抓到了半空中，并且限制得死死的，任凭库里如何挣扎都无法摆脱。这怎么可能？库里的3个狗头的眼中均是闪过了不可思议之色。能够限制住自己的技能，怎么可能是一个39级的普通人类能够拥有的？只不过这个问题只是在他脑海中一闪而过，很快就有另一个问题摆在了他的眼前，那便是自己要面对暴怒状态下的魅魔女皇莉亚。莉莉丝他们带着爱丽丝回到了陆安身边，此刻爱丽丝显然还有些惊魂未定。陆安轻轻摸了摸她的头发：“别紧张，没事了，你母亲很强大，那条狗不是她的对手的。”爱丽丝大口喘着粗气，下意识紧紧抓住了陆安的衣角，仿佛只有这样才能给他些许安全感。陆安这一整套的操作都如同行云流水一般的顺畅，显然是早就已经想好的。毕竟莉亚在纠结要不要赌库里会遵守诺言离开峡谷后将爱丽丝放下的时候，陆安便已经否定了这个方案。毕竟自己的转职任务上可是明确告知了救下爱丽丝，保证爱丽丝的存活。要是这个库里带着他离开了峡谷，到时候没遵守诺言，导致爱丽丝身死，自己的转职任务失败了，可找谁说理去？毕竟转职任务只有一次，自己这次要是失败的话，那边会永远卡在39级，无法再提升了。陆安看向莉亚那边，此刻库里在被浮空限制住的状态，莉亚几乎可以说是全力输出。以这样的情况来看，应该很快便可以解决战斗才对。芬里斯的目光注视库里，突然对陆安说道：“
这家伙身上的气息不对，他不是纯粹的地狱三头犬。第186章混血库里，困兽犹斗。陆安心中一动，仔细看了看库里，却并没有发现有什么异常。如果硬要说的话，那便是库里的智商感觉比正常的地狱三头犬要高上不少。这个还真不是陆安看不起地狱三头犬这一种类的怪物，实在是这一种族给陆安留下的印象太深刻了，就连芬里斯都经常会出现3个狗脑袋相互打架的情况。而这个库里的眼神太过狡黠，甚至感觉像是一只狐狸，并且对方能够想出利用爱丽丝来布下这个陷阱，本身也是一个极其蹊跷的事情。此刻库里因为被恶魔大手抓起来的缘故，身体处于强制浮空的状态。莉亚手持皮鞭正在不断的进行输出，只不过两者的实力虽然有参差，但也不至于到秒杀的地步。莉亚自然想把握住这个机会，尽可能的多造成伤害。不知不觉中，莉亚距离库里的位置也越来越近。陆安突然大喝道：“小心！这库里可能有诈！”虽然还不清楚是什么，但是陆安心里隐隐有点不妙的感觉。莉亚闻言心里一惊，正好看见库里身上的恶魔大手逐渐消失，库里的身躯在空中直接翻身向莉亚扑了过来。扑来的过程中，他还张开了3张血盆大口，从嘴里突然冒出了诡异的黑光，3道黑色的能量光束向莉亚射来。幸好有陆安刚刚的提醒，莉亚的身形立刻消失，技能瞬闪已经发动，3道能量光束轰在了峡谷两边的岩石上，也不知道这岩石究竟是什么材质的，在这等攻击下也只是轻微的晃了晃，并没有出现破裂的情况。陆安的脸色一沉，他从这能量光束中感受到了一种熟悉的波动，那种波动自己在苏苏身上也曾感受过。另一边，莉亚的身形缓缓浮现，脸上隐约有着后怕之色。这股能量光束要是打在自己身上的话，最终是谁输谁赢还真说不定。不过仔细感受了能量光束后，莉亚的脸色变得冰冷起来，如同寒霜一般。库里，你竟然选择成为了黑暗位面的走狗。那股令陆安感到熟悉的力量正是黑暗力量，只不过这库里跟苏苏或者其他的黑暗生物明显不同，他似乎更像是借用的力量，而不是成为了黑暗生物。库里的3个狗头吐出了一口鲜血，那是刚刚被莉亚疯狂攻击后导致的出血。他的眼里隐隐有着疯狂之色，他心里很清楚自己已经错过了最佳的机会，这一发攻击没能打中莉亚，之后对方一定会更加防备，自己的结局似乎已经注定。他带着满腔的血沫恶狠狠地说道：“成为走狗又如何？如果不为黑暗位面卖命的话，说不定我早就死了。我本来就是地狱3头犬与那肮脏的血狼所生，出生就只有1个头，后来又更是险些被那些所谓的族人咬死。”陆安这才明白过来，为什么他的眼神比起普通的地狱3头犬聪明那么多，感情是混血呀。芬里斯小声说道：“竟然是混血吗？按理说这种混血一般都不会被我们接受的，不被接受的后果是什么？”芬里斯毫不犹豫地说道：“会被咬死，一旦被发现是混血都不会留下的。我估计他能活下来，可能还是他的母亲拼死一命换一命保下来的。”陆安点了点头，没有再说些什么。而库里则是看了看地上已经死去的那些普通地狱3头犬，眼眸里除了疯狂之外，还有无比的冰冷。幸好我命大，又遇见了主人，他借给了我黑暗力量，我才能不断的吃族人，吃魅魔。我不断的变强，长出了第2个头，第3个头，最终成为了地狱3头犬的王。我的主人救了我一命，甚至给了我变强的资本。那位黑暗位面卖命有什么不对？我没错，错的是这个世界。库里原本眼中的狡黠已经逐渐消失，取而代之的是癫狂之色越发强盛，带着血沫的口水不受控制的从他的嘴角流出。莉亚眼神冰冷，并没有被他的话语动摇。你所谓的主人只不过是想让你帮他增加黑暗位面在这个世界的种子罢了。你以为他会在乎你的死活？他不会。你只不过是他顺手丢出去的一块肉引来的一条野狗，要是你成长起来了，或许他还会摸摸你。你要是死了，他甚至都不会记得曾经有一条野狗对他摇尾乞怜。库里疯狂摇头，不可能的，主人是在意我的，他让我把族群变大变强，好一起接受黑暗位面的馈赠，到时候我们才是真正的同一种族群。主人他是在乎我的，你是骗子。说完，库里的身形猛然向莉亚扑了过去，状若疯狂，甚至完全不顾及自己的伤势，想要以命换命。在陆安胯下的芬里斯突然叹了口气，傻狗，跟错了主人啊。说完后，芬里斯左右两侧的头纷纷看向陆安，舔了舔陆安的胳膊，仿佛在说，还好我运气好，找到了一个好主人。陆安摸了摸芬里斯的狗头，随后举起了恶魔全能，轻声喝道：衰弱诅咒。满级的衰弱诅咒立刻释放，在10秒内每秒削弱库里所有属性 3%， 持续3分钟。库里的速度与力量立刻降低了下来，身上的皮毛四肢都仿佛瞬间开始衰老，短短的10秒之后，整体属性全面降低了 30%。 尽管他都是以命换命的打法，但是本来他的等级就比莉亚低，现在再加上
整体属性全面降低 30%， 根本没办法对莉亚造成伤害。他身上的血液流失的越来越多，身上竟然凝聚出了诡异的红光。这是血狼的技能，随着血液流失，自身会获得加强。尽管他看不起自己体内的血狼血脉，但是依旧拥有着血狼的天赋技能，甚至在这一刻想要凭借这个技能对莉亚造成伤害。只可惜他受的伤实在是太严重了，很快他就无力地倒在了地上，双眼失神，狗嘴里已经满是血沫，喃喃道：“不会的，主人是在意我的，是我没完成主人的嘱托，令主人失望了。”第187章完成2传。恶魔君主看着地上库里的尸体，莉亚脸色这才稍微好转少许，来到陆安身边，用极其温柔的声音说道：“这次多谢你了，否则我真的不敢想象会发生什么事情。”莉亚轻轻抚摸着爱丽丝的脸蛋，爱丽丝眼里的惊恐也已经消散了，确认了自己已经安全后，她看向了陆安，眉眼间都满是开心。正当陆安准备谦虚几句的时候，爱丽丝突然吧唧一下亲在陆安的脸上，并且用甜甜的声音说道：“谢谢陆安哥哥。”突如其来的袭击让陆安措手不及，有些尴尬的看了看莉亚，却发现对方似乎丝毫不在意爱丽丝的举动。陆安这才笑呵呵的说道：“应该的，本来要不是我带走了莉莉丝与莉莉安，她也不至于有这么大的压力。”听陆安这么说，莉亚突然叹了口气，也知道自己这次对待爱丽丝实在是太严格，才导致这场事情的发生。莉亚看向那边的一众魅魔，有不少魅魔虽然活下来了，但是也受了十分严重的伤势，地面上更是有着大量的尸体，绝大部分都是地狱3头犬的，但也有一小部分是属于魅魔的。莉亚对他们说道：“清扫战场吧。”这些魅魔们立刻开始清理着这些尸体。陆安则是问出了他比较关心的问题：为什么库里接受了黑暗力量，却并没有变成黑暗生物呢？这黑暗位面也关系到陆安所生活的世界，眼下又遇到了跟其有关的事情，陆安自然想要搞清楚情况。我明白你的意思，深渊位面与你们的那个位面不同，现在深渊位面中应该是没有什么黑暗力量参与的。黑暗位面无法将大量的黑暗之力传入这个世界，只能通过发展信徒的方式进行扩散。信徒？陆安喃喃道：“是的，黑暗位面已经不止一次这样做了。你可以这样理解，两个不同的位面就像是两个相互排斥的磁铁，正常情况下他们是永远不会接触到一起的。而黑暗位面便是想到了一种办法，通过一些手段将蕴含黑暗之力的东西送入他们想要侵入的位面，就是发展信徒。当两个位面之间的排斥依旧很强的时候，那么就算你接触了黑暗之力，也不会成为黑暗生物的一员。只有两个位面之间排斥力本来就已经很弱，才会出现转化的情况。不过就算原本的排斥力很强，一旦有大量掌握黑暗之力的信徒出现，也会导致排斥力减弱。”说到这儿，莉亚看了看已经死去的库里，继续说道：“他便算是信徒之一，在我们深渊位面有一个共识，那便是一旦遇见这种信徒，便会在第一时间集结力量进行绞杀，否则要是任由对方壮大起来，最终遭殃的还是我们自己。”陆安这才恍然大悟，摸着下巴暗暗想到，看来自己正常所处的位面与黑暗位面之间的排斥力已经十分微弱了，所以才会出现像上次那样的黑暗暴乱。莉亚看着陆安的表情，隐隐猜到了些什么，严肃地提醒道：“如果你们所处的位面已经开始出现可以转化黑暗生物的情况，那么一定要谨慎。根据我们所了解到的情况，如果两个位面的排斥力已经弱到这种程度，那么不出50年，两个位面甚至有极大的可能性会进行融合，到那个时候一切就都晚了。”陆安心里咯噔一下，两个位面的融合，意思是黑暗位面的所有生物都会在这个世界上出现吗？那恐怕整个人族中能存活下来的人屈指可数，大部分人要么堕落成为黑暗生物，要么变成他们的血食。而且更为重要的一点是，孙老他们是否知道这件事情呢？莉亚叹了口气，手上光芒一闪，出现了一枚深红色里面有着闪电标识的晶石，递给陆安：“这是我专门拜托制造的传送道具，哪怕你在你们的位面中也可以进行使用，将其捏碎便会传送到我的皇宫之中。倘若那一天真的发生了，还请你看在我2个女儿的份上，好好的活下去。”陆安看了看那枚晶石，深渊传送晶石，一次性特殊道具，捏碎后会爆发传送之力，可将使用者传送到深渊位面指定的位置。注：此物品只可使用一次，使用后会被销毁。这种晶石可不像转职任务那般传送做完任务后还会把你传送回原本的位置。如果自己真的使用了这种晶石，那么很有可能就只能留在深渊位面，再也没法回去了。虽然不打算使用，但陆安也明白莉亚身为母亲的心思，倒也没有当面拒绝，而是将晶石收了起来。正在此时，陆安眼前的任务面板终于跳出了新的提示：转职任务3，完成魅魔女皇莉亚的嘱托，已完成。2转任务已经完成，将在10秒后离开深渊位面。陆安面前已经出现了一个倒计时，10、
9、8，陆安都没想到这次竟然这么匆忙，甚至都没能在深渊位面好好享受片刻，就要回去了。爱丽丝看着陆安和2个姐姐一副依依不舍的模样，也只能无奈告别。而陆安眼前的倒计时也彻底结束，眼前的画面突然一闪，陆安便出现在了华夏学府内。这是自己在进入深渊位面之前所在的地方。一道金光扬起，强烈的快感袭来，陆安发现自己的等级终于突破到了40级，并且职业的名称也再度发生了变化。刚转职的时候是恶魔术士，一转后便为了恶魔领主。现在陆安的职业名称更是直接变成了恶魔君主，并且在2转后自身的所有属性也获得了 30% 的加强。这算是唯一隐藏职业完成2转后的特殊奖励。隐藏职业在完成2转后的属性值提升只有 20%， 普通战斗职业则只有 10%， 随着之后的等级越强，这一属性差距也就会越发明显。陆安看向莉莉丝与莉莉安，他们2人的等级也跟随自己突破到了40级。40级后的他们俩身形虽然没怎么变，但是气质比起39级的时候已经截然不同。如果说之前的他们身上还保留着些许青涩的味道，那么现在的他们身上的青涩味道已经全部褪去，反而像一颗成熟的水蜜桃，令人忍不住想要咬上一口的冲动。第188章深渊召唤，魅魔爱丽丝。陆安心中微动，查看了一下自己的技能，自己现在已经突破到了40级，怨魂的数量已经增加到了60只，地狱3头犬以及魅魔末日守卫都增加到了3只，还有那一直没能满足召唤条件的火焰恶魔也有着3只的名额。也就是说，自己还可以再召唤一只魅魔出来。不知道这次召唤的会不会只是普通魅魔，自己已经2发入魂了，召唤出来的全部是黄级银发魅魔。除非这次召唤到了另一个魅魔族群，否则应该不可能再出黄级魅魔了才对。毕竟现在的黄级魅魔也就只剩下爱丽丝与莉亚了，总不能连个独苗苗都不给别人剩下吧。有些期待的陆安扬手一挥，技能深渊召唤释放，选择召唤魅魔。空间裂缝在陆安面前骤然打开，深渊的气息源源不断的涌出。在一旁的莉莉丝与莉莉安也有些紧张，想要眺望这次主人召唤出来的究竟是谁。好的，母亲大人，那我便去了。一个略微有些熟悉的声音先从深渊裂缝那头传了过来，紧接着一个银发魅魔萝莉从空间裂缝中钻了出来。看见陆安他们后，银发魅魔萝莉笑着说道：“嗨，陆哥哥2位姐姐，咱们又见面了。”陆安目瞪口呆，这不是爱丽丝那个小家伙吗？莉莉丝更是着急的问道：“你怎么来了？母亲那边？”话还没说完，爱丽丝已经摆手说道：“是母亲大人让我来的。”母亲让你来的？莉莉丝与莉莉安相互对视了一眼，眼里满是不解。就连陆安也不明白为什么莉亚会同意让他唯一的继承人也接受自己的召唤。却见爱丽丝摆动着双腿，笑道：“母亲大人说了，如果人类位面真的被黑暗位面全面入侵的话，那么黑暗位面距离深渊位面也会更进一步，所以我们必须保证人类位面不会沦陷。这样比较起来，女皇继承人的事情自然可以暂且搁置。而且母亲大人年纪也不大，就算后面再培养继承人也可以呢。”听完他的解释，陆安这才恍然大悟，还是莉亚想得深远，竟然连这一点都考虑到了。爱丽丝看向自己的双腿前胸，突然愤愤不平道：“不对啊，为什么姐姐她们都长大了，我的等级虽然也被拉到了40级，但是模样为什么还是这样呢？”陆安上下打量着爱丽丝，还真是。爱丽丝依旧保持着正常的发育状态，身高只有1.5米左右，就连脸蛋也依旧有着些许稚嫩，只有胸前的规模才让人感觉像是一个成年的魅魔。这就是传说中的大奶萝莉吗？陆安只能想到一种可能性，或许是因为你2个姐姐本来就已经成年了，只是因为等级被压制，所以才会返回小时候的模样。而你不同，你本来就只有这么大，即便等级提升上去了，也依旧需要时间来慢慢发育。不过也没事了，萝莉有萝莉的好吗？爱丽丝瘪了瘪嘴，萝莉有什么好的？陆安摸了摸爱丽丝的脑袋，当然好了，你看这个身高不是就很萌吗？爱丽丝这才收起了不满的情绪，转而笑了起来。很快，爱丽丝便被莉莉丝他们拉到一旁去唠家常了。陆安也取出了手机联系黄秋，打算购买一批40到60级的技能卷轴。在交易所的捧着手机等待的黄秋回复十分迅速，一张40到60级的技能卷轴价格是300万，您看您需要多少呢？陆安沉吟片刻，先来个20张吧，就送到华夏学府即可。好的，请稍等。黄秋立马通知人将40到60级的技能卷轴调出来一批，像这种等级的通用技能卷轴，正常在交易所中也是需要提前预定的。不过因为是陆安的缘故，黄秋早就已经提前将相关的信息登记了上去，这样在陆安有需要的时候便能第一时间送达了。很快，陆安便成功的拿到了这技能卷轴，当然付出的代价便是6000万就这么没有了。陆安也有些感慨，幸好自己刚靠拍卖会大捞了一笔，否则想买这么多技能卷轴还真不一定能有这么轻松。正常人谁有那个资本能在刚完成2转
便买一堆技能卷轴进行学习的。回到宿舍，陆安将卷轴一字铺开，整整20张技能卷轴便摆放在他的面前。陆安的心里还是无比激动。按照他的推断，那召唤火焰恶魔所需要的完整灵魂很有可能跟这次的新技能有关，毕竟灵魂碎片就是从技能上获得的嘛。陆安右手握住一张卷轴，闭上眼睛，手上的卷轴自行燃烧了起来，很快便变成了一团灰烬消失。陆安的耳边也响起了美妙的提示音：获得技能 X 群体衰弱。群体衰弱1级，将衰弱诅咒以范围性进行覆盖，当前覆盖范围为释放者附近10米。注：衰弱效果与衰弱诅咒效果一致，冷却时间10分钟。陆安眼前一亮，这就是把衰弱诅咒变成了群体，在遇到大量的敌方生物进行攻击的时候，可以范围性的衰弱敌方生物。只不过现在范围还是有些太保守了，只有10米以内。不过也没关系，给我一键升级。陆安毫不犹豫按下了一键升级的按钮，再看向技能属性，瞬间激动起来。群体衰弱满级，将衰弱诅咒以范围性进行覆盖，当前覆盖范围为释放者附近1公里。注：衰弱效果与衰弱诅咒效果一致，冷却时间3分钟。范围如愿以偿的扩增了不少，直接变成了附近1公里的所有敌方生物都会受到影响。这个在战场中简直就是神技。而且更令陆安兴奋的是另一个缩减的属性，冷却时间直接缩减到了3分钟。这衰弱诅咒释放后持续时间本来就是3分钟，现在群体衰弱的冷却时间也只需要3分钟，那岂不是自己刚释放了群体衰弱折磨对手，对手好不容易等到3分钟后衰弱时间结束，正准备反击的时候，自己再来一发群体衰弱。无缝仙剑第189章新技能灵魂之火。强行按捺下激动之色，陆安继续拿起了下一张卷轴。火焰燃起，提示音也随之响起。获得技能 X 恶魔之眼。恶魔之眼1级，在某一位置召唤一只受你控制的恶魔之眼，超时后可主动引爆，造成大量伤害。恶魔之眼看见的视角与召唤者共享，额外增加召唤生物控制范围500米，冷却时间5分钟。这个技能虽然看起来好像只是一个伤害技能，但是陆安却注意到了后面的那个重要的信息：额外增加召唤生物控制范围500米。也就是说，现在莉莉丝他们可以距离自己位置更远了。这还只是1级的恶魔之眼，要是满级的话，说不定以后刷副本自己只需要进入副本就可以直接坐享其成了。一键满级。恶魔之眼满级，在某一位置召唤一只受你控制的隐形恶魔之眼，可主动跟随选择的目标，超时后或超出范围后可选择是否引爆，造成大量伤害。恶魔之眼看见的视角与召唤者共享，额外增加召唤生物控制范围3公里，冷却时间5分钟。陆安摸着自己下巴，原本以为这个技能最为重要的便是最后那增加召唤生物的控制范围，可现在来看似乎也是一个很不错的追踪技能。满级的恶魔之眼增加了隐形的效果，并且还可以主动跟随选择目标，这样一来探查一些机密的信息时作用应该很大才对。陆安心念一动，释放了这个技能恶魔之眼，并且将位置选择到了训练场地中，立刻便看见了正在苦练的卫里人。他此刻正在跟社团中另一个人进行对战。陆安此刻眼前相当于同时出现了2幅画面，并且丝毫不会影响陆安看东西。对于恶魔之眼的作用，陆安算是有了大致的了解。自己的深渊领域虽然也能起到探测的作用，但是距离毕竟只有1公里，这个恶魔之眼光是探测便达到了3公里的极限距离，更别提还可以增加莉莉丝他们的控制距离。满意的拿起下一张卷轴，陆安集中精神，一团火焰熊熊燃烧。获得技能 X 群体衰弱，技能已学会，无法重复。陆安嘴角忍不住一抽，300万没了，这玩意真的是考验人的心脏啊！还好自己这次一次性准备了20张技能卷轴，就算自己再怎么脸黑也已经足够了。将灰烬抖落，陆安再度拿起卷轴进行吸收，还好第2发就没有让陆安失望。获得技能 X 恶魔法阵。恶魔法阵1级，可召唤一个恶魔法阵，你可以随时从某个地方回到恶魔法阵。恶魔法阵最多同时存在一个，存在时间不超过1个小时，冷却时间1个小时。这是传送类技能，这种技能需要提前进行设定，在很多时候都能起到关键性的作用。不过现在只能同时存在一个，并且只能提前1个小时进行设定，束缚性还是很大的。一键满级，陆安不假思索地选择了拉满。恶魔法阵满级，可召唤一个恶魔法阵，你可以最多携带不超过3人，可以随时从某个地方回到恶魔法阵。恶魔法阵最多同时存在5个，存在时间不超过3天，冷却时间30分钟。升到满级后，不仅数量从1个变成了3个，时间也增加到了3天，而且最为关键的是，自己竟然还可以携带3个人一同传送，这就算是专门的阵法师都很难做到这一步吧。保命技能+1，对于这个技能，陆安还是很满意的。随后再度拿起卷轴准备吸收，伴随着火焰燃烧，冰冷的提示音响起。
获得技能 X 恶魔法阵，技能已学会，无法重复。陆安脸色不变，再度拿起下一张卷轴进行吸收。获得技能 X 恶魔之眼，技能已学会，无法重复。陆安脸色一黑，自己这运气也太差了，好歹还有2个技能没学呢，怎么就一直获得的重复技能呢？现在这3个技能都已经重复循环了一遍，下一张应该是新技能了吧？满怀期待的陆安调整了心情，使用了下一张卷轴，获得技能 X 恶魔法阵，技能已学会，无法重复。干！陆安愤愤地骂道，这就已经浪费了4张技能卷轴了，换算成钱的话就是1200万。虽然陆安已经有钱了，但是内心对于钱依旧还是十分心疼的，这是从小养成的习惯。再次取出下一张卷轴，火焰熊熊燃起，这次终于听见了一个陌生的技能，陆安嘴角忍不住扬起一抹笑意。获得技能 X 灵魂之火，灵魂之火一级，利用深渊之力燃烧对方的灵魂，在20秒内造成大量的持续伤害，并且在此过程中敌方单位无法释放吟唱类技能，若在技能持续期间敌方单位死亡，则灵魂之火会传递到附近最近的敌方单位上继续灼烧，冷却时间1分钟。燃烧灵魂，这个火焰陆安倒是不陌生，毕竟莉莉丝与莉莉安他们所使用灵魂鞭挞这一技能的时候，皮鞭上便会燃起灵魂之火。只不过没想到这种火焰还能单独作为一个技能存在，像这种吟唱类的技能其实有点类似陆安前世玩游戏的那种蓄力技能，大部分比较强力的技能吟唱时间都比较久，倒是可以用来限制对方的一些底牌。一键满级，灵魂之火满级，利用深渊之力燃烧对方的灵魂，在1分钟内造成大量的持续伤害，并且在此过程中敌方单位无法释放吟唱类技能，若在技能持续期间敌方单位死亡，则灵魂之火会传递到附近最近的敌方单位上继续灼烧，且重置燃烧的时间，冷却时间30秒。技能的持续时间变成了1分钟，冷却时间30秒，也就是如果自己面对单独的一个敌人时，甚至可以凭借这一技能将对方限制住，不断的折磨对方。以及另一行新增的信息，这一技能在传递到其他单位的时候还会重置燃烧的时间。要是遇到那种脆皮怪物，说不定陆安这一个技能便能全部搞定了。第190章特训营创办的初心。截止到目前，陆安已经消耗了8张40到60级的技能卷轴，还剩下12张40到60级的技能卷轴，以及最后一个技能还没学习。而已经学会的技能也有可能重复出现，也就是说最后这个技能很有可能会消耗更多的卷轴才能得到。不过陆安对此倒是已经有了心理准备，自己现在还剩下12张40到60级的技能卷轴，总不可能12张都用了全是重复吧。陆安拿起一张卷轴，凝神聚气，一团火焰将自动从卷轴上燃烧起来。随后陆安嘴角忍不住上扬起来，运气不错，竟然一发入魂了，替自己省下了11张技能卷轴。获得技能 X 恶魔军威，恶魔军威一级，主动释放可震慑附近10米内的不高于10级的敌方单位，使其对释放者产生畏惧情绪，实力削弱 5%， 冷却时间5分钟。被动效果，增加我方恶魔生物 10% 的全面属性。一个技能居然有着2种效果，可以自己选择主动释放和被动效果，而且这2个效果属性都很不错呀，削弱敌方等于加强自己。一键满级，恶魔军威满级，主动释放可震慑附近50米内的敌方单位，使其对释放者产生畏惧情绪，实力削弱 20%， 无视等级限制，冷却时间5分钟。被动效果，增加我方恶魔生物 20% 的全面属性，无视等级限制的恶魔军威。陆安发现自己的技能属性好像越来越偏向大规模的作战了，不过也是好事，毕竟在大规模的战斗中，自己召唤出来的怪物越多越强，除非有人能将这些恶魔生物全部击杀，否则陆安是不可能死亡的。只不过陆安也有些可惜，本来以为召唤火焰恶魔的材料是从这次的技能中便能够获得，可是现在的5个技能都已经学完了，好像并不是这样。正当陆安惋惜的时候，突然收到了聂老师的消息。在忙吗？要是不忙的话，来一趟我办公室，有点事情。这个时间节点，自己作为特训营的学生应该已经算是放假的时间，聂老师找自己能有什么事儿？按下疑惑，陆安来到了聂成双的办公室中。聂成双见到陆安后，冲旁边的椅子努了努嘴，自己坐吧，别拘束。顺手给陆安接了一杯热水，放在他面前。聂成双笑道：还不知道我找你干嘛是吗？其实本来是在训练营结束前找你谈，结果因为黑暗动乱的原因，你昏迷了几天，其他同学我都已经聊过了。陆安脸上的疑惑之色更重了，这能是什么事情？聂成双坐在陆安面前，随意地问道：你觉得目前我们华夏帝国在其他帝国面前是怎样的？陆安眼中闪过一丝金光，说实话，但说无妨。我个人觉得有些软弱，从上次黑暗暴动便已经能看出来一些了，这分明是整个人类的事情，却只让我们华夏帝国顶在最前方，出什么事情都是让我们华夏帝国自己顶上。如果不能尽快统一联合起来，不超过50年的时间，
人类的未来会很艰难。聂成双有些惊讶，你怎么也知道这个时间的？在陆安解释了深渊为面利亚告诉自己的事情后，聂成双若有所思地点了点头。这个事情孙老已经知道了，事实上这也是为什么会创办这个特训营的一部分原因。你知道为什么你们的理论课程中还包括了这么多的语言学习吗？陆安摇了摇头，这个问题他其实一直也很困惑，毕竟现在这个世界向来是谁的拳头大谁说了算，根本不要费尽心思去学习别的帝国语言，有足够的实力就够了。聂成双继续说道，其实这些课程并不是华夏学府的专业课程，而是作为特工所必备的内容。陆安脑海中突然闪过了一个念头，他好像隐约有些明白了。其实特训营这个想法我们一早就已经提出来了，只不过到今年这一届才被批准罢了。我们需要一批人能够从一开始就以一个完全不同的角度去看待这些问题，甚至有可能需要到其他帝国去完成相应的任务。聂成双无奈说道，其实我们都有些担心会不会时间不够，没有那么多时间给你们成长。不过你的出现让我们打破了这种想法。我？陆安指着自己鼻子有些诧异。聂成双的眼里隐隐有些兴奋，是的，就是你。其实即使有特训营的想法，我们也是抱着想办法展现实力，让其他帝国的人慢慢认可我们华夏帝国的打算。可是你却让我们看到了一种可能性，那便是不讲究和平，像樱花国那种货色竟然也敢到咱们华夏帝国挑衅，就该同样搞回去，把樱花国直接踩在脚下，让他们抬不起头，让他们只能服从，不需要指望其他帝国会跟我们配合，就是打，从年轻一辈到我们这一辈，甚至到孙老那一辈，打到他们全都服气了，他们自然会服从。在黑暗位面即将入侵的情况下，这是最好的办法。陆安惊讶地看着无比兴奋的聂成双，既然聂成双都这么说了，只能说明这也是孙老的意见。这倒是有意思了，没想到向来以和平自称的孙老，他们也会有着如此铁血的一面。其实陆安哪里知道，这些想法还全部是因为他之前在孙老面前的那番话引起的。所谓的蝴蝶效应莫过于是。聂成双略微平复了片刻心情后，又继续说道，当然了，我们也不会放弃原本的计划，特训营中的其他人都会按照原本既定的方向继续培养。说到这里，陆安突然插嘴打断道，他们都清楚要面对些什么，也都愿意。聂成双欣慰地点了点头，是的，他们都同意了这个计划。或许你还不知道，其实特训营里面的所有学生都是我单独挑选的。在当时的高考的时候，面对樱花国的挑衅，并不是只有你们有所反应的。第191章45级副本，蜘蛛巢穴。陆安突然恍然大悟，这个问题人选的问题之前困扰了陆安许久。要说纯粹是按照成绩以及志愿去进行的选择，虽然方言还算不错，但是毕竟文化课成绩太差，比起其他人显然要弱上不少。前面还有74个综合表现比他强的，就算其中有一部分人因为某些原因选择了其他学府，可大部分都还是向往着华夏的第一学府的。之前也听方言吹牛逼说过，当时要不是夏荷拦着他，他就已经准备上场了。想来其他人也或许是有着类似的反应，甚至有一些辅助职业的学生虽然没有参加最后的挑战，但是他们也同样能看见对方那无耻的嘴脸，自然也会忍不住做出反应。想不到这些事情都被记录了下来，更是由聂成双专门将这些人挑选出来组成一个训练营。您刚刚说的其他人会继续按照既定的方向培养，这点我明白了，既然他们自己都已经同意了，那当然是再好不过的。只是其他人中是不包括我吗？陆安继续问道。聂成双端起水杯抿了一口，不错，其实一开始你想将你当做整个计划的领头人进行培养的，毕竟你已经展现了你的实力以及对华夏帝国的认可。陆安没有说话，而是静静的等他继续说下去。直到我们发现你成长得太快了，你现在已经远远将你同龄的人甩在了身后，甚至已经达到了大3学生的等级。我看要是再给你2天时间，或许你都快达到大4毕业生的水准了。聂成双笑着说道，更何况你的战力本就十分逆天，如果我猜得不错的话，江安市的安哥工会应该是你一手造成的吧？陆安眉头微皱，旋即又明白了，是因为上次我借给苏苏的那枚黑暗护符。当时安哥工会的消亡伴随着天地改变的异象，这异象又跟黑暗护符带来的几乎一模一样，再加上陆安老家本来就是江安市的，只要是有心人还是能推断出这一可能性的。是的，那次之后我去询问过苏苏，他说是你借给他的，我便已经猜到了这件事情。当然你也可以放心啊，我并没有要干什么的意思，毕竟那安哥工会本就是臭名昭著，你所做的在某种意义上来看反而是一件好事。见陆安一副吃惊的模样看着自己，聂成双爽朗地笑道，怎么觉得我是守护者就应该把所有对人类出手的抓起来？陆安摇了摇头，那倒不是，只是惊讶，既然早就知道安哥工会这种社会蛀虫存在，为什么帝国没有做出清扫的举动？即便是聂成双突然扔下这么一个信息，陆安也并不担心他会做出什么危险的行为，毕竟从那之前到现在已经过去了一段时间，既然当时没有动手，自然是考虑清楚的。这些事情里面复杂的很，
只能说官官相护吧。聂成双脸上有些无奈。说回正题，现在我们对你的期望是能在世界联赛上堂堂正正的将其他帝国的青年一代全部横扫，要当着所有人的面将他们的最强者按在地上摩擦，打到他们心服口服，期间能有多嚣张就有多嚣张，不用怕惹事。就算打了小的来老的，我们也会出手，我不行的话，孙老也会出手。聂成双激动的手舞足蹈，又补充了一句，当然前提是你也愿意的情况下。陆安摸着下巴陷入了沉思。这么说来的话，相当于是华夏帝国这次想在世界联赛上狠狠的出一笔风头，并且尽可能的引起其他人的注意，好让孙老他们找到借口出手。怎么看这个活都很危险啊，但是好像也很令人兴奋啊。既然是搞事情，那搞点破坏也不奇怪吧。想到这里，陆安顿时涌出了强烈的兴趣。一旁的聂成双见到陆安这副反应，总算是松了口气。他就怕什么都计划好了，结果最后陆安拒绝了，那就是什么都白瞎。不过现在的他还没意识到，他告诉陆安的这句能有多嚣张就多嚣张，会带来多么可怕的后果。达成一致后，陆安便询问起这世界联赛的具体事情。这世界联赛会在半个月会正式开始，到时候我会把具体时间发给你的。刚好你不是刚完成2转吗？这段时间正好可以去提升等级，说不定等半个月后再见到你，我都看不穿你隐匿之时的隐藏了呢。聂成双笑着说道。聂成双现在的等级是72级，隐匿之时超过20级便可以正常查看属性，也就是说陆安只要在半个月内从40级提升到52级，那么聂成双便无法查看到陆安的属性了。要是换做其他人给聂成双说某个2转强者半个月升12级，聂成双估计会让他滚犊子，天方夜谭嘛，这不是。等级越高，升级的经验值要求自然也就越高，像现在聂成双这个等级，想要升1级，起码要不停歇的刷3个月的副本才有可能。可是这么离谱的事情，要是放在陆安身上，聂成双突然又觉得很合理了。两人在寒暄了几句后，陆安便离开了老师办公室，回到了自己的宿舍中。接下来的半个月确实是用来提升等级的好机会。陆安开始在网络上搜索着40级、60级升级的最佳去处。有一些副本是公认的刷装备材料挣钱的地方，里面的怪物虽然极难对付，但是会出不少好东西。同样的，也有一些副本便是适合用来升级的，这些副本里面大多是同一种怪物，并且这些怪物的数量一定极为恐怖。陆安现在查找的便是这种副本。没过多久，陆安便发现了一些还不错的副本，只不过都不在临安城。陆安再将其中刚好是40级的副本去掉，主要看得45级左右的副本。高出5级的副本经验加成是最多的，同时也是最省事的。很快，陆安便锁定到了一个极为合适的副本，45级副本蜘蛛巢穴。第192章昌风阵怪物攻城。蜘蛛巢穴，一听这个名字就知道里面一定有着大量的蜘蛛。对于不少有着蜘蛛恐惧症的人来说，这里的怪物都堪称极其恐怖的存在，不仅面目可憎，就连那蜘蛛丝都极其恶心，粘在身上黏糊糊的甩都甩不掉。但是对于陆安来说，这里简直就是天堂，蜘蛛的繁殖能力超强，据不完全统计，这个副本中甚至有着超过1万只蜘蛛怪物，并且怪物的分布也极其密集，正好适合陆安去体验割草无双的快感。唯一的缺点便是这蜘蛛巢穴副本并不在临安城，而是在距离临安城1000公里之外的一座小城市旁边，坐特快列车过去差不多需要2个小时左右。陆安简单收拾了一下，立刻准备动身，结果才刚出门就正好跟上完课回来的陆雪撞上了。太好了，你已经完成2转了。陆雪惊喜地问道。陆安笑着点了点头，那些技能卷轴你用了吗？要是不够的话，我还可以再买点。够了够了，不需要再买了，这里还有15张卷轴，都是多出来的，我就说等你回来拿给你呢。15张？你只用了5张技能卷轴就把5个技能全部学完了？我一直都是5张技能卷轴学会5个技能啊，有什么问题吗？陆雪有些疑惑地问道。根据陆安对他的了解，可以很清楚地判断出自己老姐并不是在凡尔赛，而是真的每次学习技能都是5张技能卷轴搞定。陆安突然感觉心好痛，为什么自己永远是那个非洲人？没事，挺好的，省钱。陆安咬牙说道。对了，接下来我要离开学府一段时间，差不多半个月后才会回来。半个月后？陆雪秀眉微蹙，旋即反应了过来，惊呼道：你要参加世界联赛？这不是大4的学生才会去参加的比赛吗？陆安嘿嘿一笑，没办法呀，这聂老师哭着喊着让我去，我也不忍心拒绝啊。世界联赛向来是所有志向学生的目标，毕竟能代替学府征战世界，想想都令人热血沸腾。陆雪也不例外，一直想着要是他有机会能参加世界联赛就好了，只是没想到自己的弟弟居然以大1的身份就能去参加比赛了，而且还这么凡尔赛。陆雪直接行使了自己作为姐姐的权利，一把揪住陆安的耳朵，冷笑道：哼哼，参赛就参赛，有什么了不起的？
要是给我们老陆家丢脸了，你就等着回来被打屁股吧！痛痛痛！陆安惊呼着搓耳朵，这才让陆雪放过了自己。随后，陆雪又关心地提醒了陆安一个人出门在外的注意事项，陆安这才离开。随后，陆雪回到了宿舍中，呆呆地看着墙壁。没想到他都竟然已经成长到这个地步了，看来我也要更加努力才行。来到车站的陆安正常地进行检票进站，只不过这次使用的身份证信息并不是自己的本名。自从上次自己乘坐的列车出事后，聂老师便给自己做了一个伪装身份，这样就算真的再有人想要从票务系统中查到自己，也只能白费功夫。2个小时的时间，说长不长，说短也不短。在车上，陆安本来想睡一觉，却怎么也睡不着，双眼瞪得像铜铃一般看着窗外的风景，生怕又突然看见一颗红色的陨石落下。还好一路顺风，陆安成功在天黑之前赶到了这个名叫昌丰镇的地方。这个昌丰镇面积并不算大，大概只有临安城1/10大小，本地的势力最强也不过是一个40多级的强者，和陆安老家那边差不多。此刻天色已暗，陆安便没有着急去副本，毕竟今天一天还是挺累的，决定休息一晚上再离开。旅馆也是提前订好的，虽然不算豪华，但是胜在干净便宜，性价比还不错。休息了一晚后，天灰蒙蒙亮，陆安便准备出发了。只不过才刚刚走出小镇大门前，一道警报声突然拉响，四周还有不少跟陆安一样准备出镇去升级的其他人，听见这声音后都是脸色一变，纷纷向昌丰镇内部赶去。这是怪物工程的警报，这怎么这么突然？妈的，这昌丰镇能防得住吗？我运气也太背了吧，只是想来这里刷16级的副本，怎么就遇见这种事情？一个看起来跟陆安年龄差不多大的清瘦男生喃喃道。陆安微微皱眉，旋即也先回到昌丰镇中。这怪物工程是有几率随机发生的，在某些特定的情况下，一些野外的怪物会像发了疯似的疯狂进攻人类的城市，在措手不及下很容易导致出现大规模的伤亡。这也是为什么不少大的城市中都会有守护者的原因，就是为了防止突然出现的怪物大肆攻击人类或者损坏城市财产。一般攻城的怪物会跟城市附近的野生怪物等级挂钩，这昌丰镇附近的野生怪物等级并不算太高，陆安记得最高的等级不超过40级。像昌丰镇虽然没有守护者，但是因为靠近蜘蛛巢穴的原因，有不少的人会过来刷副本，所以镇内还挺有钱的，专门请了高级的阵法师布下了阵法。像这种最多不超过40级的怪物，应该是无法通过阵法的，所以应该不会有太大的问题，只不过会耽误自己一点时间罢了。只不过镇里的其他人大多也都是第一次经历怪物工程，内心自然无比紧张。完了完了，我们是不是要死在这里了？别瞎说，这附近的怪物等级并不算太高，怎么可能死在这里？我操，好多怪物啊！你们快看！有些位置相对靠前且视力比较好的人惊呼着，在他们的视线中已经能隐约看见远处的地平线上出来了一大群怪物的踪迹。很快地面便出现了轻微的震颤。陆安皱起眉头，能造成这么大反应，只能说明这次的怪物工程数量肯定不少。有一些相对年长见识较多的人安抚着其他人，没事的，昌丰镇有强大的防护阵法技能，肯定可以抵挡住这些怪物的，到时候附近城市的守护者便会赶来。第193章，太快了，根本来不及，到时候附近城市的守护者便会赶来。听见这些有经验的人这么说，其他人也是精神一振。陆安没有言语，而是死死地盯着外面的那些怪物，恶魔之眼已经悄然释放，很快便看见了这些怪物的样貌。陆安眉头微皱，喃喃道：“这是35级的青风狼。这种狼在野外时有分布，虽是狼系生物，却向来以性格友善著称，很少出现在怪物工程的行列之中。”不对，凭借着恶魔之眼的近距离观察，陆安敏锐地发现了不对劲。这些青风狼的状态很奇怪，这些青风狼双目中充斥着狂躁之色，呼吸声极大，仿佛都快要喘不过气了一般，口水更是不断地从獠牙上滴落，就像是失去了神智发疯一般。正当这时，一个沉稳的声音笼罩在整个昌丰镇中：“请各位放心，我们昌丰镇中有着高级阵法师释放的防护阵法，能够防御40级怪物的攻击。就算有怪物攻城，也能保障诸位的生命安全。还请诸位在镇内耐心等待支援。”昌丰镇镇长办公室中，大腹便便的中年男人说完最后一句话，立刻关闭了通知，取出一张纸巾抹去额头的冷汗，喃喃道：“坏了，怎么刚好是这个时候？这个月的能源石只够日常的运转，用以战斗防御的话，根本不足以支撑太久的时间啊！”他便是昌丰镇镇长佘新发。从桌子底下钻出了一名白领美女助理，一把擦去嘴角的粘液，花容失色地说道：“啊，那怎么办啊？”佘新发眼睛一瞪：“怎么办？那笔钱还不是拿给你买房子了？现在问我怎么办？”美女助理一脸委屈：“那房子还不是咱们2个人在住？那现在怪物都要冲过来了，要不我们现在跑吧？”“跑个屁！
现在四面八方都已经被怪物围过来了，跑出去就是个死。现在只能等守护者他们来救援，希望现有的能源石能支撑到那个时候。佘新发穿起裤子，简单收拾了一下，便准备离开。你去哪儿？美女助理问道。我踏马回家找我老婆女儿去，你也赶紧回去找你老公吧。佘新发有些担心怪物攻城的事情。这种防御阵法虽然抵抗怪物十分有用，但是也有缺陷，阵法师只能布置下阵法，像平日的运转以及想要真正发挥防御功效，都必须消耗大量由炼金术师制作的能源石。正常情况下，每个月都会拨出一笔钱，采购一批能源石以作备用。可昌丰镇从来没有遇到过怪物攻城的事情，不知道从什么时候起，每一任镇长都会悄悄地从里面挪取一笔资金出来，反正也用不上，还不如自己享受，他也是这么操作的。谁知道这怪物攻城还真的就发生在昌丰镇了。很快，这些状若疯狂的清风狼便率先来到了昌丰镇附近，在昌丰镇周围已经悄然出现了一层透明的薄膜，无数狼爪、锋刃攻击在阵法上，引起了阵法一阵的波澜，但最终都还是归于平静了。在阵法中的众人这才松了一口气，果然被阵法防御住了。随后这些人便开始释放技能，远程清剿这些怪物。洛安并没有第一时间展开行动，他隐约觉得这怪物攻城的事情背后有些不对劲，嗅到了阴谋的味道。妈妈，那头狼进来了！啊，真的进！洛安猛然抬起头，不远处的阵法已经破开了一个小洞，一头面目狰狞的清风狼钻了进来，并且在所有人都没有注意到的时候，一口咬在了一个小男孩的脖子上。小男孩当场死亡，鲜血流了一地。阵法破了，守护者呢？守护者他们怎么还没到？太快了，这阵法怎么这么快就出现了破绽？守护者根本来不及到啊！华夏帝国守护者指挥中心，警报！警报！全国各地突发怪物攻城，目前已有数百个城市村落请求支援，还请迅速做出决定。指挥室中一片慌乱，同时多个城市村落发生怪物攻城的情况，这是以往从来没有听说过的，就连守护者都来不及支援啊！终于有一名看起来样貌与孙老有些相像的中年男人沉声说道：派出所有守护者优先支援人口数量庞大的城市，他们面临攻城的怪物等级更高，尤其是临安城，绝对不能失手。是。原本慌乱的指挥室中瞬间变成了井井有条的模样，那个中年男人就像是一根定海神针一般，稳定军心。他们之所以对这个中年男人如此认可，主要原因有两个。第一个是他在守护者指挥长的这个位置上待了10年，这10年里，怪物攻城的事情虽偶有发生，但却从来没有出过什么问题，其中有几次怪物攻城比以往都严重多了，可在他的指挥安排下，均没有出现什么伤亡。第二个原因便是因为他的父亲是名动整个华夏的孙老，更是守护者中的顶尖人物，可他能坐到这个位置上，却跟他父亲没有任何关系，甚至一开始都没有人知道他的父亲是孙老，直到上次黑暗动乱的时候，才发现这个指挥长的真实身份。孙老之子孙默然。孙默然双手背后，看向屏幕前方的一块电子地图，上面已经有不少位置都已经变成了红色，代表了紧急求援的意思。孙默然捏紧了拳头，脸上隐有心痛之色，这次就算他再怎么运筹帷幄，也没办法保证没有伤亡了。这次出现怪物攻城的地方实在是太多了，即便是所有的守护者全部出去救援，也只能保证大部分人员的安全，肯定会有一些小城镇是无法顾及到的，只能期望这些城镇中的阵法能够多支撑一段时间了。孙默然也察觉到了这次的怪物攻城的蹊跷，连忙查询着各种信息，必须找到其背后的真正原因，这种事情绝对不可以再发生第二次。第194章，阵法被破，深渊陷阱。昌丰镇中，因为第一位受害者小男孩的死亡引发了不小的骚乱，这阵法竟然只是在刚一接触便出现了这么大的漏洞。那待会阵法要是全破了还得了。那只强行钻进来的清风狼闻到血腥味后，眼中嗜血的欲望更甚，竟然索性不再攻击身边的其他人，转而低头啃噬起地面的尸体。血腥味四散开来，就连阵法外的其他清风狼也闻到了这股味道，只不过他们并没有全部从那处阵法的漏洞中钻出来，而是企图用他们锐利的尖牙撕开阵法，攻击得更加凶猛。不少人看见那个小男孩的惨况，都忍不住吐了出来，脸色煞白。只有那男孩的母亲哭得撕心裂肺，想要去把孩子的尸体抢回来，被身边的拦得死死的。其实如果只有单独一只清风狼的话，怎么样都能解决，毕竟这里还有不少人也是来刷45级副本蜘蛛巢穴的，他们并不会这般慌张。可眼下这密密麻麻从四面八方的清风狼看着就令人头皮发麻，而且更为恐怖的是，想到后面那源源不断的怪物。清风狼还只是第一批出现的攻城怪物罢了，按照以往的数据，哪怕是最小的怪物浪潮，也至少会有3波怪物，每次出现的怪物等级都还会有所递增。
一位学生装扮的男生绝望的喃喃道，他身旁是他的女朋友，本来两个人是暑假出来玩的，没想到竟然遇见了这种事情。完了，我们要死在这里了。也有人是镇子里面的工作人员，对整个镇子有一定了解，猜测道，该死的镇长，妈的，他一定是又把能源石探了，太快了，这样速度根本支撑不到守护者前来，甚至已经有一些等级较高40多级的强者本来就是组队来刷副本的，相互之间也比较熟络，此刻对视了一眼，心里已经有了退意。以他们45级左右的实力，要是组队向某一个方向突围的话，运气好说不定是能够活下来的。虽然这样的风险也并不低，但是总比留在这里让怪物把阵法打破后等死好。只是这样的话，镇子中的其他生活职业的人是100%必死的。正当他们打算下定决心的时候，一条皮鞭骤然甩出，抽在了那只正在啃噬小男孩尸体的青风狼身上。啪！伴随着清脆的声响传来，青风狼应声倒地。还没等人群做出反应，这具青风狼的尸体上竟然冒出了诡异的红光，又重新站了起来。只不过这次他的獠牙并不是对准镇子里面的人类，而是瞄准了阵法外的那群青风狼，恶狠狠地扑了上去，犹如狼入羊群一般。跟他原本同族的青风狼此刻似乎脆得像一张纸一般，伸出冒着红光的狼爪，轻轻一拍，便将那些青风狼拍碎了身体。此刻一道暗红色的身影突然飞上了半空，那标志性的暗红色斗篷令已经陷入绝望的人险些哭出来。是守护者，这里正好有一个守护者大人，太好了，有救了。咦，他是哪位守护者啊？为时腰戴着一副黑金面具，这模样好像很熟悉，但是我想不起来是谁。每一个守护者都可以说是一个城市的保护神，不少人都刻意收集了守护者的信息，以便要是偶然遇见了还能去要个签名。在这个世界的守护者们比起前世负责唱跳 rap 的明星地位要高上许多，毕竟是生命的守护者。不过很快就有人认了出来，是陆安啊，是陆狂人，那个高考状元。陆安，我操，他竟然在这里！立于半空中的身影正是陆安，他并不是正式的守护者，诚如孙老所说，他享有一切守护者拥有的权利，至于是否要承担这份责任乃是他自己的选择。而此刻他选择站出来，我是陆安，各位不用惊慌，坚守阵地，没有战斗能力的生活职业以及小孩请退至小镇最里面，外围由战斗职业强者负责剿灭漏网之鱼，辅助职业位于中间位置。陆安三言两语便将所有人该去的位置安排了下来。人有的时候真的很奇怪，没有人发号施令的时候总是会觉得很慌乱，可这个时候只要有一个人能沉稳地发布有效命令，他们便会下意识地去做。只有那几个商量着是否要突围的强者还隐约有些犹豫。陆安虽然名声在外，可毕竟还只是一个刚上大学的学生，就算天赋异禀，那也需要时间才能成长。眼下的怪物工程就凭借他这个学生真的能镇得住？与其将自己的性命放在这个毛头小子身上，还不如考虑如何突围才是正事。陆安双眼扫过那几个40多级的强者，在他的深渊领域覆盖下，他们所商量的那些小心思早就已经全部被陆安听见了。陆安饱含深意地看了他们一眼，冷冷道，如果有任何人试图在怪物工程中当逃兵，我不会介意多杀一个人的。这几人瞬间就怂了。守护者在这种特殊时期，哪怕是在大庭广众之下杀人都不会受到任何处罚，说不定还会有额外的奖赏。只不过他们内心也有些好奇，为什么陆安隔得那么远都能听见他们商量的声音。见他们乖乖的站在防守阵列的第一线，陆安的脸色这才好了少许。我会将大部分怪物绞杀，你们只需要将一些可能出现的漏网之鱼清理掉即可。陆安再次提醒道，随即整个人向阵法外飞去。对陆安的这句话，不少人都还是抱着将信将疑的态度。这可是怪物工程，那怪物的数量可谓是无穷无尽，你一个人就打算清理掉绝大部分的怪物，这怎么可能呢？陆安跟这些青风狼的距离越发接近，身体中走出了一尊尊强大的身影，哪怕只是怨魂，现在身上的气势波动都已经极为恐怖，他们仿佛感受到一群守护者出动的感觉。陆安控制一只怨魂向怪物群中飞去，随后举起恶魔全能，选择了一只怨魂，轻声说道，深渊献祭。第195章秒杀清场。火焰精灵，在他们看来极为强大的怨魂身形突然破碎，就像是被某种不可抗力的因素抹去了存在一般。下一刻，一道无形的波纹瞬间扩散开来，所有被波纹触及到的怪物纷纷倒地而亡，就像是被一个无形的死神高举镰刀悄然收割了这些怪物的性命。不消片刻，以那只怨魂为中心50米距离范围内的青风狼全部死光，瞬间造成了一个圆形的真空地带。在镇子里面的众人均是惊讶地张大了嘴巴，这也太恐怖了！而且这一切还没有结束，陆安的体内分别走出了爱丽丝与莉莉安2个魅魔，加上原本就在的莉莉丝，一共3只绝美的魅魔冲进了怪物群中。他们分别负责了不同的方向。技能
灵魂鞭挞发动，长长的皮鞭上燃起了蓝色的灵魂之火，长鞭扫过，只听见一地的哀嚎之声。所有被长鞭触及到的青风狼纷纷倒地死亡。很快，一只只浑身冒着诡异红光的欲望奴隶便站了起来，他们化身杀戮机器，不知疲倦，不知疼痛地咬向曾经的同伴。每一只欲望奴隶都继承了魅魔们一半的属性值，哪怕只是一半，也早已经远远超过35级怪物的属性，轻松地绞杀着这些青风狼。这些怪物虽然等级比陆安低上5级，获得的经验受到了一定的削减，可胜在数量够多，陆安的经验条也开始缓慢地增长起来。整个战场迅速被陆安进行清扫，泛着红光的欲望奴隶数量也越来越多。原本在镇里的众人全都傻眼了，这还是令人闻风丧胆的怪物工程吗？为什么仅仅是陆安一个人，好像就能全部清扫了？尤其是那些拿着武器站在最前面的那些战斗职业，他们本来都已经做好了可能会负伤甚至是身死的准备，却没想到陆安竟然真的如他所说，一个人将大部分的怪物全部清剿了。不对，不是大部分怪物，而是所有怪物。自从陆安出手后，便没有任何怪物再突破到阵法之中来，甚至还能攻击到阵法的怪物都已经越来越少了。此刻阵法外放眼看去，能看见的大部分都是身上冒着红光的青风狼。欲望奴隶本来看着就令人感觉十分恐怖诡异，可在现在的这种情况下，他们竟然越发觉得这些新的怪物看起来格外的温顺顺眼。在暂时摆脱了死亡威胁后，甚至有人掏出了手机偷偷的录像，这可是绝版的资料视频，要是拿出去，估计会有不少媒体愿意高价收购。不过站在最前方的那几个40多级的强者，脸上的担忧之色并没有衰减，他们见识更多，清楚的知道现在这个青风狼只不过是怪物工程的开胃菜罢了。现在陆安可以仗着某种特殊技能的转化，以数量攻击这些生物，可是等到更高等级的怪物出现，数量能带来的优势便会变得微乎其微。随着欲望奴隶越发增多，很快整个镇子外面的怪物便被陆安清扫一空，背包里更是装了上万张青风狼皮。立于上空的陆安身后披着暗红色守护者斗篷，身边是60只不断盘旋飞舞的怨魂，还有莉莉丝、莉莉安、爱丽丝立于陆安身边，脚下的地面上更是有着无数的欲望奴隶以及3头地狱犬和末日守卫，整个画面看起来极为震撼。要不是知道陆安是人类这一方的，甚至会认为才是这次怪物工程的主导者。陆安此刻的脸色十分沉重，他刚刚已经跟孙老那边取得了联系，本来是想看看还有没有其他守护者能来支援的，却没想到意外得知了目前全国各地都突发了这种怪物工程的情况，现在所有守护者全都被抽调，缓解怪物工程的压力。这里面一定有人为的因素在其中，这些青风狼分明是被某种尚不清楚的方式扰乱了神智，故意引导来这里进行工程的。还没等陆安细想，陆安释放在远处的恶魔之眼已经提前看见了下一波出现的怪物。38级的火焰精灵，一团团拥有着人形的火焰精灵正向着昌丰镇进军。这种火焰精灵原本也是相对安全的生物，因为这种生物有着极强的领地意识，一般不会离开他们赖以生存的火焰环境，除非有人主动进入了他们的领地，否则他们都没有攻击性。甚至就算你进入了他们的领地，触怒了他们，可当你离开领地后，他们也不会死缠不休。可就是这么一种相对平和的生物，此刻竟然也离开了他们的领地，身上的火焰更是空前的高涨，那是他们极度愤怒的状态，就连四周的空间的温度都随之升高了少许。镇里的众人纷纷扇动着衣袖，本来就是夏天，加上紧张以及温度的升高，实在是太热了。这其中有人具备较强的观察技能，忍不住惊呼道：完了，是火焰精灵！闻言众人心都提了起来。火焰精灵跟青风狼不同，青风狼虽然具备释放锋刃的能力，可大多时候还是依靠利爪与獠牙进行攻击，只要不被青风狼近身，死亡的可能性还是比较低的。而火焰精灵不同，如果说青风狼是战士的话，那么火焰精灵就相当于人类的火系法师，它可以在很远的距离释放大范围的火系攻击技能，像什么火海、岩爆术，要是砸在阵法上，光是持续造成的灼烧伤害，估计就能使这本来就摇摇欲坠的防护阵法彻底破碎。到时候他们这些躲在阵法中的人面临的便是无差别性质的火焰技能攻击。陆安自然也意识到了一点，喃喃道：不能让他们再靠近了。陆安心念一动，便主动向火焰精灵飞去。跟在陆安身边的还有那一大群恶魔以及欲望奴隶，眼看着快进入火焰精灵的攻击范围，陆安扬手召唤冰龙冰灵，极度冰寒的气息瞬间弥漫开来，一条身形修长，同时具备东方龙与西方龙有点的冰龙出现在陆安的身边，龙尾轻轻从陆安脸颊上扫过，仿佛是在表达他的欢喜。第196章，陆狂人真性情。冰灵儿的出现无疑抓住了所有人的眼球，那条冰龙，我去，之前只在视频里看见过，没想到现在居然看见活的了。
好美啊，感觉她比咱们华夏金龙还要漂亮呢。废话，冰龙是女的，金龙是男的，你当然喜欢冰龙了。或许是因为见到陆安如此神勇，他们此刻也恢复了几分原有的生气。陆安轻轻抚摸着冰灵儿的额头，去吧，给他们一点教训看看。冰灵儿人性化的点了点头，随即身躯犹如离弦之箭般射了出去。他在空中自由地舒展着他的身躯，天空中突然下起了大雨。这些雨水都是他的本能控制中，龙生来就是呼风唤雨的。那群火焰精灵瞬间变得更加烦躁了，身上的火焰被这些雨水熄灭了不少。叽叽叽，火焰精灵们叽叽喳喳地叫了起来，随后一层淡淡的火光防护罩笼罩在他们身上。这是他们的天赋技能之一，火焰灵盾。有了这个灵盾后，那些雨水便无法直接落在他们身上，这才让他们的情绪略微恢复一点。只不过他们看向上空的冰灵儿的眼神中充满了敌视的情绪。一发发足有一人大小的岩爆向冰灵儿砸去，空中顿时扬起了大量的火光。镇子中的那些人这才恍然大悟，为什么陆安会主动向前。原来陆狂人早就已经算好了这些火焰精灵可能会攻破阵法，这才让那条冰龙上去吸引仇恨的。我已经拍下来了，到时候我就发到网上去。陆狂人这也太贴心了，感觉陆狂人比其他的守护者还要强啊。这还真不是他们的错觉，以往发生怪物攻城的时候，就算是有着守护者参战，也不一定能做到无伤的处理。毕竟怪物太多，就算是守护者们有的时候也很难做到面面俱到。但是陆安不一样，那么多的欲望奴隶，简直就是此刻他们心中最大的安全感。不过，这些火球不会对冰龙造成危险吗？有人担忧地问道。应该不会吧，毕竟陆狂人敢把他召唤出来，应该还是有自信的。正当他们担忧的时候，上空的冰灵儿突然又动了，他的龙躯突然一震，一股极冰气息蔓延而出，天空上的乌云瞬间变为了白色，从天上降落的雨滴在这一刻全部变成了极冰，冰点不断的落下，落在那些上升的岩爆火球上，顿时发出了阵阵滋滋的声音。很快，这些火球便迅速萎靡了下去，甚至都还没到冰灵儿面前，便彻底消散于无形。而冰点并没有结束，继续不断向下落去，落在那些火焰精灵的灵盾上，在灵盾上泛起了阵阵波澜，灵盾也陷入了即将破裂的情况。火焰精灵罕见的出现了惊慌的神情。这种火焰灵盾向来是他们最难缠的技能，因为只要这个护盾没有被打破，他们便可以在里面肆无忌惮的释放魔法技能。而这种火焰灵盾，就算是3个同等级的强者一起进攻，也能支撑1分钟左右。现在被这些冰点攻击，竟然就快要支撑不住了。还有不少冰点落在了地面上，地上本来就有着不少残余的雨水，冰点落下后，竟然直接与之融合，整个地面上都出现了一层冰晶。就连这些火焰精灵的脚下也是如此，根本无法再向前移动。啵啵啵，伴随着类似泡泡破裂的声音传来，火焰精灵身上的灵盾就此破裂消失。火焰灵盾从冰点开始落下，只坚持了短短不到10秒的时间，这些火焰精灵便需要自己面对这种恐怖的冰点。直到这时，他们才感受到了四周那冰天雪地一般的感觉。如果说他们在自己的领地遍布火焰的环境中能够获得一定的加强，那么现在的这种环境就是纯粹的负面状态了。冰点毫不留情地落在他们身上，每一滴都仿佛一个同级别的强者释放的技能，打得他们身上的火焰一阵摇晃。他们本来就属于典型的法师类怪物，拥有着高额的伤害以及灵盾的防护，但是他们本身的血量以及防御却是低得可怜，基本上2个冰点便已经是他们的极限了。他们身上的火焰迅速散去，由纯粹火焰构成的他们在失去了火焰后，就仿佛从来没有存在过一般。所有人都惊呆了，没了，那么多火焰精灵竟然全部被解决了，这几乎是秒杀呀！崇拜的目光纷纷投向了在天空中游动着的冰灵。这一刻，他仿佛也跟他父亲一般，成为了类似守护神兽的存在。陆安的耳边也响起了密密麻麻的提示：成功击杀38级火焰精灵，获得经验加8000，获得材料火焰精灵之泪 X1。成功击杀38级火焰精灵，获得经验加8000，获得材料火焰精灵之泪 X1。成功击杀38级火焰精灵，获得经验加8000，获得材料火焰精灵之泪 X1。陆安突然捂住弯下了身躯，一阵抽搐。怎么回事？陆狂人被什么隐藏怪物暗算了吗？为什么他好像很不舒服的样子？陆狂人要是出事的话，那咱们可就都完了。一个壮汉紧张地冲身后第2排的辅助职业的人说道：有没有奶妈的？快上去给奶啊！在他们担心的注视下，陆安突然向身后摆了摆手，随后一道金光扬起，陆安的身躯也打直了。啊，太爽了！陆安忍不住说道，终于升到了41级，果然到了后面的升级速度降低了不少呢。这么多怪物，自己花了接近1个小时的时间，都才只升了1级。这要是之后等级更高了，不是起码得花个几天自己才能升级？身后的众人面面相觑，一个大意的奶妈嘴角抽搐，将法杖又收了回去。
原本喊着奶妈的那个壮汉尴尬的笑了2声，原来是升级了呀。陆狂人，果然是真性情，不错，毫不遮掩。陆狂人真性情。第197章隐形怪物黑尼玛。冰灵儿见怪物都已经被清空后，便立刻飞了下来，直奔陆安的怀抱来。在即将到达陆安面前的时候，冰灵儿突然变回了人形，撞入了陆安的怀抱，胸前结结实实撞在了陆安身上。陆安惊了，冰灵儿不是还只是一个小朋友吗？怎么竟有如此胸怀？冰灵儿似乎自己也有些意外，趴在陆安身上，一双大大的眼睛中充满了疑惑。让冰灵儿从自己身上下来，陆安这才发现异样。冰灵儿作为宠物，等级并不是直接和自己一致，而是有着单独的经验条进行升级，之前都一直是39级，直到刚刚击杀了大量的火焰精灵后，冰灵儿这才突破到了40级。到达40级后的他似乎度过了幼年时期，达到了青春期的模样，头上的龙角变得更加纤长，看起来更加具备神龙的威严，也更像陆安前世里看过的一部名叫《春光灿烂猪九戒》的电视剧里面的小龙女。既然都已经到了青春期了，身材有所发育，自然就很正常了。爱丽丝有些兴奋地上前，主动跟冰灵儿打着招呼。他们2个在等级很低的时候还见面一起玩过，没想到现在都已经双双进入了青春期，这就是养成系的快乐吗？陆安这边还只是惊讶，而镇子中的众人却已经是惊掉了下巴，哆哆嗦嗦地说道：“那冰龙是变成人了吗？为什么变成人的冰龙更好看了？我见犹怜。陆狂人以后不仅要骑魅魔，还要变成龙骑士了吗？”说起来，这还是冰灵儿第一次以人类形态的模样出现在世人的视线中，之前只知道陆安似乎可以召唤一条冰龙罢了，却没想到这条冰龙还能骑。陆安摸了摸冰灵儿的额头，冰冰凉凉的感觉极为舒适，随后才眺望远方，眉头微微皱起，有些不对劲。自己的恶魔之眼似乎察觉到了其他怪物的接近。正常来说，一波怪物攻城之后，距离第2波怪物攻城期间会有一定的间隔时间，向来皆是如此，大家也习惯性的将这段时间当做一个缓冲时间。有人曾经统计过，称之所以会出现这样的情况，是因为每一波所出现的怪物其实并不一样，不同种类的怪物一旦混杂出现，便会导致怪物之间的内耗，所以每次怪物攻城的时候，不同品类的怪物都会分开间隔一段时间。陆安将画面切换到了恶魔之眼的视角中，除了四周的植物之外，却又什么都看不见，只能隐隐感觉有些不对劲。陆安转身飞回到昌丰镇上空，沉声问道：“这附近是否有什么能隐形的怪物？”既然恶魔之眼分明探测到有怪物出现，但是视线中却并没有这些生物，陆安只能怀疑这附近是有特殊的隐形怪物。陆安对这附近毕竟不是特别熟悉，遇见这种情况还是只能咨询镇子里面的人。听见陆安这么问，不少人都露出了迷茫之色。只有一个年龄看起来相对比较大的一位老者似乎想到了什么，说道：“陆安大人，我记得在镇子东边很远的位置有一处营地，里面生活的是一群特殊的40级隐形马兽，对人很友好，之前还有商人想要抓捕他们售卖呢，只不过因为对方会隐形，抓捕成本太大，最后放弃了。”他这么一说，其他人也纷纷想了起来，七嘴八舌地说着。陆安这下大概可以确定了，这新出现的这波怪物应该就是这种隐形马兽，只是不知道对方的攻击手段是什么。很快，伴随着第一只隐形马手出现在陆安的领域范围内，陆安便能很清晰地发现对方所在的位置，就像是一张雷达地图上突然出现了红点一般显眼。黑尼玛，等级40，力量2500，敏捷3000，精神2000，体力2500，技能虚影、急速、马踏八方、蛮力冲撞。这虚影应该便是那用来隐身的技能，急速增加移动速度，后面2个技能便是用来发起攻击的方式了。一般对人类十分友好的生物，其实大多数的技能攻击性都不是特别强，而且他们的体力也并不算多。正好冷却时间已经到了，陆安控制一只怨魂迎了上去，深渊献祭瞬间发动，无形波纹扩散开来，犹如无形的死神挥动着死亡镰刀进行收割。大量的经验提示在陆安耳边响起，成功击杀40级黑尼玛，获得经验加10000，获得材料黑尼玛之皮 X1，成功击杀40级黑尼玛，获得经验加10000，获得材料黑尼玛之皮 X1，成功击杀40级黑尼玛，获得经验加10000，获得材料黑尼玛之皮 X1。伴随着大量的黑尼玛死亡，原本在他们身上的隐形效果也逐渐涣散消去，地面上也终于出现了他们的尸体。这还是陆安第一次看见这种生物，总算是知道为什么它叫做黑尼玛了。这种马身上大部分地方都有黑无比，甚至就连耳朵毛都是全黑的，只有在腿上有着点点灰色，看起来就像是从泥潭上经过溅上的点点泥水。用黑尼玛这3个字再合适不过。莉莉丝他们也不甘示弱，冲了上去，看起来似乎是对着空气抽了几鞭，
那里很快便多出了一地的黑泥马尸体，并且还有不少黑泥马浑身冒着诡异的红光站了起来。这些欲望奴隶虽然已经没有了隐身的能力，但是他们的双眼似乎可以直接看透曾经族人的隐身，再加上继承的莉莉丝一半的属性值，红着一双眼睛便直挺挺地向另一只黑泥马撞了过去。被撞的那只黑泥马眼中闪过迷茫之色，似乎不太理解平日里还一起啪啪啪的同伴怎么死了之后又突然站了起来，更是调转方向攻击起了自己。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拔掉无情？当然，下一刻他便丧失了思考能力，被欲望奴隶踩成了一滩肉泥。第198章，镇长出面。镇子中的众人看见这幅场景，均是流露出了庆幸之色。幸好他们这次正好碰见陆安在这边，黑泥马这种能够隐身的特殊生物，要是换做其他人来，还真不一定能拿下。光是如何看穿对方的隐身，便已经是一大难题。毕竟，就算其他守护者已经学会的领域技能，可是他们的领域范围并没有像陆安的这么大，并且也无法做到像陆安这边持续性释放领域技能，最多只能在关键时刻用来针对性排除怪物所在的位置。除非这名守护者正好是一个拥有群攻技能的职业，比如说法师，才能直接无视对方所在的位置，通过大范围的技能释放全面清场。否则的话，这昌丰镇本来就摇摇欲坠的阵法一定无法抵抗住这一波怪物袭击，那里面的这些人自然也难逃最终生死的命运。半个小时后，原本包围了整个昌丰镇的隐形黑泥马已经全部死亡，地面上铺满了厚厚的一层黑泥马尸体。唯一的变化便是站在莉莉丝三姐妹身后的欲望奴隶已经全部变成了黑泥马的模样。毕竟欲望奴隶这个技能什么都好，唯一的缺点便是只能持续半个小时的时间。身后传来了众人的欢呼之声。陆狂人牛逼，陆狂人下来休息一会吧。幸好有陆安大人在，不然的话这次恐怕……不过说起来都已经这么久了，为什么其他守护者还没有出现啊？咦，好像是啊，你不说我都没注意。正常来说，最近的守护者不是应该在1个小时内必须赶到吗？难道守护者那边也出问题了？随着时间的一点点过去，终于也有人意识到了守护者为什么还没有到来的问题。正当陆安准备返回安抚人心的时候，一个大腹便便的中年男人带着一个满脸憔悴女人走了出来，在他们两人中间还带着一个看起来极为可爱的小女孩。有人立刻认出了他，他就是镇长麝星发。阵法出问题的事情跟他脱不了干系。妈的，就是这个王八蛋是吧？把他扔出去喂怪物得了。满脑肥肠的，肯定没做什么好事儿。麝星发见到大家的反应如此强烈，也被吓了一跳，连忙摆手说道：“这可跟我没关系啊！前段时间市里面见我们昌丰镇一直没有遇到过怪物工程，资金的播出就慢了一点。本来那些能源石都已经在路上了，谁能想到这2天正好遇见了怪物工程呢？”说完，麝星发又高举着自己结发妻子的手说道：“我自己家人也在这里居住，肯定是不敢在大家的生命安全上动手脚的。”被举起手的结发妻子脸上露出了一丝难堪的神情，但看了一眼身旁的小女孩，便什么都没有说。原本群情激愤的众人在那个有些憔悴的女人与小孩身上扫了一眼，旋即也开始怀疑起自己的判断。对，镇长他不是那种人，而且镇长可是咱们帝国专门指派的官员，人品自然是很有保障的。人群中突然走出了一个白领打扮的女子，正是麝星发的助理，在他旁边还有一个看起来十分老实的男人。见他为自己说话，麝星发顿时松了一口气，其他人也逐渐冷静了下来。也是，他自己还有妻子女儿都在这里，如果真的阵法破了的话，他自己也活不了。不过这也不一定，他自己贪污的时候也不知道这个时候会爆发怪物工程才对。等结束了，我还是会去举报。呵呵，谁知道呢？虽然依旧有不少人抱有怀疑的看法，但至少不像一开始那么激动的想要把他扔出去了。麝星发擦了擦额头的汗水，总算是先糊弄过去了。只要这里没有引起众怒被扔出阵法，那么事后就算他们去举报自己也不担心，大不了就是拿点油水出来，终究是能解决的。更何况等这次的事情结束，估计守护者们早就已经忙炸了。现在各个地方都出现了怪物工程的情况，像昌丰镇这种从来没有遇见过怪物工程的城镇，也一定会出现奈粮食不足的情况。人心总是贪婪的，到时候光是处理这些烂摊子就已经够他们忙活了。麝星发拉着他的妻女到人群中去，注意到有人还在拿着手机对陆安进行录像，眼珠子滴溜溜地转着，旋即自己单独走了出来，对半空中的陆安拱手说道：“我是昌丰镇的镇长麝星发，代表昌丰镇全体居民感谢陆安大人的庇护。”说完后又对陆安鞠了一躬，整个画面都被拍摄记录了下来。他想得很清楚，等怪物工程结束后，陆安这次出手救人的事情一定会引起轩然大波，到时候自己也能出来沾沾光，说不定还能立一个光辉形象，这对于自己的仕途自然是有着极大的好处的。陆安立于半空，看着对自己鞠躬行礼的麝星发，下意识地皱起了眉头。麝星发所说的话或许对别人还有用，可是在陆安看来就全是狗屁。
能源石购买的资金每个月都是准时发放的，不可能存在延迟发放的可能性。毕竟这涉及到各个城镇的安全，并且这个镇长从一开始就不在这里，很有可能他自己私下还有别的能用来避难的东西，只是因为见到自己能守护住昌丰镇，这才主动出来露面，想要通过跟所有人共患难的假象来掩盖自己的所作所为。只可惜他千算万算，却是少算了一件事情。陆安心念一动，莉莉丝瞬间出现在佘新发的面前。佘新发被吓了一跳，心里的第一反应便是好美啊。下一刻，他的额头上已经出现了那一闪而过的黑色桃心。扑通一声，佘新发双膝跪地，脸都快贴到莉莉丝的脚边，一副虔诚的仆人模样。莉莉丝有些嫌弃的后退了一步，众人均是一愣，玩味的看向了佘新发的结发妻子，却发现他脸上根本没有任何波澜。陆安沉声道：“我问你，用来购买防御阵法能源石的资金用去哪儿了？”第199章完整灵魂，召唤火焰恶魔的必需品。我问你，用来购买防御阵法能源石的资金用去哪儿了？此刻佘新发已经是被魅惑控制的状态，自然不会有任何隐瞒，跪在地上老老实实的说道：“那笔钱我用来跟秘书周小娟买了房子，以及上次跟她出国去玩都是靠的这笔钱。”他这句话说出来后，人群中立刻传来了一声女人的惊呼，正是他的秘书周小娟。而他身旁的男人面色铁青，抡圆了手掌抽在他的脸上。啪！清脆的耳光声传来，周小娟脸上留下了清晰可见的五指印，更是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肿胀了起来。他倒是自知理亏，捂住了自己的脸，没有再说话。而佘新发的原配妻子脸上却是难得的露出了爽快的感觉，仿佛等待这一刻已经等待了许久。男人抽完周小娟后似乎还不解气，双目圆瞪，怒气上头的他顺手抄起地上的一块板砖，就冲到了佘新发的面前。板砖重重地向佘新发的脑袋拍了下去。此刻佘新发处于被魅惑的状态，面对板砖的攻击，他甚至连闪躲的打算都没有，就那么直挺挺地跪在那里。以男人当前的怒气，这一板砖那是丝毫没有留手。都说老实人好欺负，但是老实人一旦爆发也是十分恐怖的。众人都忍不住发出了一声惊呼，佘新发的原配妻子更是将女儿搂入了怀里，用身体挡住了女儿的视线，双手将她的耳朵死死捂住，不让她听见头颅裂开的声音。眼看着板砖就快要落在佘新发头上，却突然出现了一根黑色的权杖将其拦住，正是恶魔全能。男人微微一愣，虽然心有怒气，但是面对着刚刚救了所有人的陆安，他还是强行按耐下了内心的不爽，一双红眼看向陆安。陆安摇了摇头，他是帝国任命的官员，就算做出了这些事情，你来动手也依旧会受到责罚，因为这种人渣让自己的后半辈子被送进监狱，划不来。男人虽然听进去了陆安的话，但依旧心有不甘，愤愤地看了一眼躲在人群中根本不敢出声的周小娟，啐了一声：“可是就这样放过这个人渣，我不甘心啊！”陆安冷冷地看了一眼跪在地上的佘新发，轻轻打了一个响指。莉莉丝解除了魅惑的控制，佘新发额头上的黑色桃心突然碎裂，他有些迷糊地站起身。可等他看清了面前冷笑的陆安以及那个怒目瞪着他的男人后，刚刚所发生的事情全部被唤醒。魅惑状态下的他本来就拥有着所有的记忆，只是刚刚跪久了有点晕罢了。他的脸色瞬间变得像一张白纸，哆哆嗦嗦地说道：“我不是。”只是话都没说完，他便已经看见了其他人对他眼中那丝毫不加掩饰的厌恶。更为重要是，人群中还有人高举着手机进行录像。完了，这个视频拿出去，自己这辈子就完了。原本是想趁着陆安的热度给自己扑扑仕途，没想到这次竟然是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陆安走到他面前，沉声道：“昌丰镇镇长佘新发欺上瞒下，贪污公款，置他人性命于不顾，更是利用工作职务与人苟且，违反了多条帝国条例，情况恶劣。今我陆安代使守护者利剑之责，判处佘新发死刑。”佘新发如遭雷劈，整个人呆呆的站在原地，不敢置信的大声吼道：“不可能！你不过是一个毛头小子，怎么能代替守护者行使利剑之责？更何况都已经好几百年没有人行使过这一责任，你凭什么？凭什么？”陆安冷冷一笑，光芒一闪，一枚小巧精致像一颗星星的东西便出现在手中。就凭这枚星辰奖章。奖章刚一拿出来，那些幸存下来的人均是脸色一变，就连一开始怒发冲冠的那名男子也下意识地低下了头。这枚星辰奖章象征了太多东西，每一枚星辰奖章都是用无数鲜血与生命铸造而成，陆安更是现在唯一一个还活着的星辰奖章拥有者。佘新发眼中有着绝望之色，别说陆安是守护者了，就算陆安不是，凭借着星辰奖章把自己杀了，后续调查取证发现自己的罪证后，不仅不会处罚陆安，说不定还能给他再记一功。陆安继续说道：“正是因为太久没人行使利剑之责，才让你们这些人敢跳出来胡作非为，现在就要拿你杀鸡儆猴。”话音落下，陆安举起了手中的恶魔权杖。
灵魂之火。这一技能终于完成了首次的释放，麝星发身体上突然由内而外的爆发了蓝色火焰。他的面目狰狞痛苦，只觉得五脏六腑都要被烤化了，大脑的意识更是一阵模糊。那可是专门用来灼烧灵魂的火焰啊！整个昌丰镇中鸦雀无声，他们默默吞咽着因为恐惧而分泌的口水。虽然知道洛安这是为了杀鸡儆猴，但是这幅场景难免还是令人一时之间有些难以接受。尤其是那个周小娟，更是惊恐地捂住了嘴巴。早上还跟自己在办公室激情的镇长，现在就没了。反而是麝星发的原配夫人，依旧维持着之前的姿势，用她的身体挡住了女儿，双手死死捂住了女儿的耳朵，脸上却流出了解脱之色。这样也好，这样也好。为了捂住女儿的耳朵，衣袖并不能完全遮掩住她手臂上的上伤害，满是淤青，其中还有不少是用烟头烫出来的圆形伤疤。而那名头戴绿帽的男子眼中，则是流露出了极其复杂的神色，怒火也随之消散了许多。这麝星发并不是战斗职业，属性本来就低，在灵魂之火的灼烧下，很快便彻底失去了动静。灵魂之火也随之熄灭，他的尸体用肉眼看上去并没有任何伤势，只有陆安清楚，他的灵魂已经被彻底燃烧殆尽了。陆安深吸一口气，看向众人，正想说些什么的时候，突然注意到了刷新的一条提示：获得材料完整灵魂 X1， 第200章深渊召唤火焰恶魔。获得材料完整灵魂 X1。陆安先是一愣，旋即大喜，没想到自己只是为了收拾一个恶人，竟然还有这种意外之喜。完整灵魂正是自己召唤火焰恶魔所需要的必要材料之一。想要召唤出火焰恶魔，分别需要30枚灵魂碎片以及1枚完整灵魂。灵魂碎片在自己技能满级后都可以很轻易的随便收集，早就已经收集满了，但是这个完整灵魂却一直没有找到出处。一开始还一直以为会是在某个技能描述中出现，现在看来却不是如此。虽然还不知道这个完整灵魂的获取必要条件是什么，是只要灵魂之火灼烧死一个生物便可以获得一个完整灵魂，还是必须得灼烧死人类才能获得，但终究是找到了一个方向，剩下的便是等自己测试便可以知道结果了。正在陆安愣神之际，那名怒发冲冠的男子脸上已经恢复的平静，将手里的板砖扔至一边，对陆安恭敬地说道：多谢陆安大人替我们主持公道。有了他带头之后，其他人也如此说道：多谢陆安大人替我们主持公道。声势浩大，尤其是那麝星发的原配妻子，双目中更是饱含着激动的泪水。陆安嘴角忍不住扬起了些许笑意，看来自己也算是没有白出手。陆安双手向前压了压，正想说些振奋人心的话，天空中却突然遥遥地传来的凄厉的叫声。陆安皱起眉头：你们在阵法中待好，依旧是按照原本的方式进行防守，我会尽可能的消灭怪物，但如果有漏网之鱼的话，还需要你们几个出手。被陆安注视着的这几个40多级的强者均是认真的点着头。如果说一开始他们是迫于陆安的武力所以才留了下来，那么现在便是彻底的认可了陆安这个守护者的身份。陆安也没想到自己的这一行为竟然能让他们认同，随即拍了拍为首魁梧男人的肩膀，旋即一飞冲天。来到天上后，陆安立刻释放了技能恶魔之眼。现在恶魔之眼的侦查范围可比深渊领域远多了。很快，陆安便在天边发现了这种凄厉叫声的来源，是一种黑色的鸟。这种鸟有着一双碧油油的眼睛，身上的羽毛乃是纯粹的黑色，上面隐约还反射着些许微光。要不是它还有着足有脖子那么长的红色长喙，陆安甚至会以为它是前世的乌鸦。很快，这只乌鸦便出现在陆安鉴定术可探查的范围内。暗鸦，等级50，力量2600，敏捷3300，精神3520，体力2000，技能凋零之羽，尖喙穿刺，给予疯狂乱抓。居然是50级的飞行类怪物。众所周知，飞行类怪物远比普通怪物更加难缠，在同等级的怪物中，飞行怪物几乎立于不败之地。而且据陆安所知，怪物工程中出现飞行类怪物的可能性向来极低，有过记载的一共不超过2次，并且每一次伴随的结果都是人类沦陷。毕竟就算是能飞在天空的守护者，面对大量拥有飞行能力速度还特别的生物，也很难做到全面清剿。不过上次出现飞行怪物工程的事情也已经是很久之前了。当看清是暗鸦后，众人均是脸色大变。为了尽可能的保护身后那些普通人，防守的阵线再一次缩小。陆安在半空中眉头微皱，这波暗鸦的数量太多了，远比之前几波加起来的怪物还要多。怨魂与魅魔们还有冰灵已经迅速飞了上去，只是之前的欲望奴隶乃是地面生物，此刻面对数量如此之多的飞行生物，根本没有任何办法，只能等莉莉丝他们迅速击杀暗鸦，转化为欲望奴隶，才能缓解战局的压力。想到这里，陆安突然想起了刚刚得到的完整灵魂，立刻将其从背包中掏了出来。一团蓝色的光团出现在陆安的手中，仔细看去，里面似乎还有一个人影
正在不断挣扎，依稀可以看出射心发的模样。深渊陷阱，选择召唤火焰恶魔。陆安面前的空间突然撕裂了一道硕大的口子，深渊的气息源源不断地蔓延而出。一个足有陆安人头那么大的手掌突然从裂缝中伸了出来，这手掌上不断燃烧着橘红色的火焰，陆安身边的温度立刻飙升了上去。随后便是一颗硕大冒着熊熊火焰头颅也钻了出来，健壮的身躯、手臂以及轮廓分明的8块腹肌，只不过它的最下面却并没有腿，而是一团火焰，看起来有些怪异，却又十分合理。30枚灵魂碎片以及那完整的灵魂全部向他飞去，被他抓在手中一口吞了下去，随后还打了个饱嗝，冒出了一丝烟火气。尊敬的主人，火焰恶魔文森响应您的召唤。陆安看着身高足有5米的火焰恶魔，露出了满意的神色。别的不说，光是这个造型便已经十分拉风，至于实力嘛，当然还是要从面板才能看出来了。心念一动，文森的面板便被陆安调了出来。名称：文森，种族：火焰恶魔，等级：40级，同主人，性别：熊，力量32000，敏捷32000，精神4万，体力32000，技能：火焰掌控、烈焰侵蚀、火球术、爆炎火球、连环爆炸、烈焰抗拒、火灵护盾、陨坠。备注：精通火系魔法的恶魔，身上的火焰便是他们强大的象征。身为高贵的纯血恶魔，只有完整的灵魂才能配得上他们挑剔的口味。陆安的瞳孔骤然收缩了一下，这火焰恶魔也太变态了。本来陆安还以为他是一个肌肉猛男，应该是物理性质的输出，没想到竟然是拥有爆炸输出的火系法师，而且比人类的火系法师还要强大不少。毕竟像火灵护盾，人类目前就还没有学会如何进行释放，更别说烈焰侵蚀这些技能了。或许是注意到了陆安额头上因为高温冒出的汗水，火焰恶魔突然裂开了嘴笑了笑，旋即一层层薄薄的火焰将陆安覆盖了起来。第201章再见陨坠。这火灵护盾刚一出现，陆安身边的温度立刻被调整到了一个极其适宜的温度，不会太冷，也不会太热。哟，这玩意儿可比空调好用多了。没想到这个火焰恶魔文森竟然如此上道。不过现在也不是研究这个的时候，陆安心念一动，下达了击杀暗鸦的命令。文森迅速抬起头，身后已经出现了数团火球，他的嘴角勾起一丝邪魅的弧度，这些火球全部向那暗鸦射去，每一发火球都无比精准完美的射中了暗鸦，凭借高额的精神属性，哪怕只是一发小火球，也成功的将暗鸦在空中烧成了灰烬。文森并不仅限于此，他那燃烧着熊熊火焰的大手对准天空中的暗鸦们一指，嘴里喃喃着陆安没有听说过的话语。天空中顿时发生了噼里啪啦爆炸的声音，一只只暗鸦仿佛变成了人肉烟花，在空中炸响，极尽绚烂。文森仿佛玩出了兴趣，各种火焰技能不断向半空中扔去，一时间天空中飘飘洒洒的落下了黑色的飞灰，这些全部是暗鸦的骨灰。这些暗鸦的数量虽然多，但是攻击距离却比不上文森，往往都是暗鸦们还没靠近便已经被文森轻松烧死。看来自己一开始担心的有些多余了，现在莉莉丝他们击杀的暗鸦也已经被转变成了欲望奴隶，实力犹如滚雪球一般的逐渐扩大。按照这个速度，应该不超过10分钟便能将这些暗鸦清剿一空。正当陆安这么想着的时候，他却又突然皱起眉头，这些暗鸦中似乎还混杂了其他生物。是人？在如此多的暗鸦之中，竟然有一只暗鸦的背上趴着一个人类，并且此刻他驾驭着身下的暗鸦准备离开。幸好陆安有着领域技能，第一时间发现了异常。陆安迅速靠近，眼中闪过一丝厉色，果然还是露出马脚了吗？这些怪物攻城本来就已经违反了常理，陆安早就怀疑是有人为干预，只不过没有什么证据，所以一直在等待对方露出马脚罢了。此刻既然发现了异常，陆安自然不可能放任对方离开。身后的斗篷被风吹得作响，两人的距离迅速接近。而那暗鸦上的人此刻也意识到陆安已经注意到了自己，原本他乘骑的暗鸦速度都跟其他暗鸦保持着相同的速度，就算是撤离也不想太过显眼。此刻既然已经被发现了，便没有了那么多顾忌，疯狂催动着身下的暗鸦，犹如离弦之箭般迅速逃离。陆安举起恶魔全能，轻声喝道：灵魂震爆！这次陆安选择的目标并不是暗鸦身上的那个人，而是他胯下的那只暗鸦。本来疯狂扇动着翅膀的暗鸦突然愣住了，整只鸟以自由落体的状态向地面砸去。原本在鸟背上的那个人则是瞬间变脸，暗骂了一声巴嘎，只能抓紧鸟毛一同向下落去。1秒的时间已经足够陆安飞到他身边了。鉴定术随手抛出，范建58级火系法师。心念一动，爱丽丝立刻闪烁出现在两人之间。在范建高举起魔杖，烈焰抗拒已经蓄势待发。爱丽丝发出一声轻笑，额头上一闪而过黑色的桃心。范建痴迷地松开魔杖，
任由魔杖向地面落去，更是不顾自己还在半空中，想要松开抓住暗鸦的手。幸好爱丽丝及时命令他抓住鸟毛落地。落到地面后，陆安并没有着急审问范建，而是看向了一旁的暗鸦。这只被成级的暗鸦体型比起普通暗鸦还要健壮些许，尤其是身上黑羽更是有着黑金一般的光泽。虽然还不到 BOSS 的地步，但也应该是属于暗鸦中的精英。只不过他眼中的光泽看起来却是比其他的暗鸦更加奇怪。所有暗鸦的眼睛都是碧绿色的，来攻城的这些怪物眼中大多十分急躁，嗜血，仿佛见不到人肉就要死亡了一般。而这只暗鸦眼睛中虽然碧绿的颜色更加通透，但眼底却如同一滩死水般没有任何波澜，就算陆安拔了他一根鸟毛，他也没有任何反应，就像是一具行尸走肉。这暗鸦是怎么回事？陆安率先问道。他服用了 A 型药剂，失去了自主意识，只对特定食物有特殊兴趣，可用食物作为诱饵进行调教。那其他的暗鸦呢？范建双眼直视着爱丽丝，没有一丝犹豫道：他们服用的是 C 型药剂，服用后对人肉会产生极大的兴趣，一天不吃人肉便会陷入精神混乱状态。陆安倒吸了一口冷气，世界上竟然还有这种药剂存在，这不是反人类药剂吗？跟前世有人研发出在冬天都能生存的蚊子有什么区别？那为什么你不会被攻击？范建手上多出了一颗药丸，这种药丸会屏蔽他们的认知，他们会认为我是同类，而不是被当作食物的人类。陆安将这药丸拿了过来。你兽药丸，仿制品，特殊道具，携带在身上将会散发出附近怪物相同的气息，剩余使用时间1小时020分钟。居然是有时效使用的道具。陆安将药丸收起，沉声问道：你是什么人？为什么在引导怪物攻城？虽然从他一开始怒骂的那句八嘎，陆安已经猜到了部分内容，但还是想要经他的口确定一下。我是日本皇家特援军第3中队队长，引导怪物攻城是我本次的任务。任务？陆安喃喃道：是，任务要求必须破坏对应城镇，如怪物攻城无效，则可以通过陨坠等技能进行破坏。陆安闻言一惊，联想到他乘骑着暗鸦靠近的事情，他本来只需要在远处不断引导这些渴望人肉的怪物攻城便可以了，却突然要驾驭暗鸦靠近，难道就是为了释放技能？你刚刚就是为了释放技能陨坠才接近的？范建点了点头，是的，我已经释放了陨坠，并且因为我陨坠的熟练度已经达到了5级，只需要15分钟陨石便会落下。第202章天降陨石。陆安脸色一沉，15分钟后便会落下陨石。陆安大概算了算时间，从自己发现对方到现在起码也已经过去了7、8分钟，也就是说最多还剩下不到8分钟的时间，昌丰镇便即将迎来2转最强技能陨坠的攻击。这么短的时间内根本不足以让这些人逃离到一个安全的位置，而以现在昌丰镇的防御阵法，别说2转技能了，恐怕就算是普通的火球术也不一定能抗住多少，到时候这些活下来的居民面临的依旧还是一个死字。陆安让爱丽丝在这里看管着范建，自己则是迅速回到了昌丰镇中，还没将这一情况告诉他们，便已经有人发现了天空中的异常。快看，那是什么？流星吗？流星？大白天怎么会有流星？妈的，这是2阶最强魔法陨坠！操，这不是怪物攻城吗？暗鸦怎么可能会这种魔法？难道这怪物攻城背后还有其他阴谋？管他什么阴谋，老子只想活下去。陆安大人呢？或许陆安大人有办法。有人慌乱地看向了陆安，陆安也将目光从天空中的那颗陨石收了回来。上一次看见这种陨石是自己刚准备前往华夏学府，那个时候自己实力不足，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一切的发生，最终更是有着无数人的伤亡，整辆车厢都被气化消失。而现在自己已经拥有了远超当时的实力，今天绝不可能再重蹈覆辙。陆安身上斗篷猛然发力，整个人像一根弩箭般飞射而出，径直向那陨石射去。从天而降的巨大陨石以及逆行而上的陆安形成了无比鲜明的对比，下方的众人都看傻了。陆安大人这是想要以血肉之躯将整个陨坠技能全部吃下吗？这也太疯狂了，这根本不是人能做到的吧！天哪，我都不敢继续看了。不少人下意识地闭上了眼睛，血肉之躯跟从天而降的陨石进行碰撞，无异于是鸡蛋碰石头。只有少数的几人抱着对陆安无比狂热的信念，喃喃道：陆安大人一定可以的。陆安大人从怪物巢中救了我们这么多次，这次也一定可以的。高空中的陆安，耳旁传来的只有不断灌入的风声，原本在其四周的火灵护盾此刻也已经逐渐消散着，距离那颗陨石已经越发接近，陆安的身形却依旧以一种一往无前的姿态靠近。恶魔融合。在空中，陆安选择将泰兰德与另外一个末日守卫丘利亚进行融合，他们2个都是末日守卫，除了拥有魔免之外，还拥有着最后的体力。随后陆安再发动了恶魔全能上的技能恶魔附身。
融合体泰兰德身形骤然消失，化为一道流光与陆安融合在一起。也是这个时候，地面上的其他恶魔也纷纷消失，强制出现在陆安身边。陆安此刻距离地面已经超出了最远的控制距离，这也是为什么陆安没有单独控制泰兰德他们来摧毁这颗陨石，距离太远了，根本无法做到这么远距离的控制。感受着自己体内强大的力量涌入，陆安挥起右拳向头顶砸了过去。给我破呀！啊呀！下方的众人只听见天空一声炸响，那强大无匹的陨石竟然在空中就崩裂了，无数燃烧着火焰的石块向地面砸了下来。而地面上的众人却是精神一振，尤其是那几个对陆安抱有强大信念的人，更是失声叫道：“陆狂人牛逼！”这些碎石块看起来依旧十分惊人，但是比起完整的陨坠，已经轻松了不止10倍。至少这种程度的攻击，那几个40级的强者还是有信心能接下来的。收缩阵型，确保所有人都能得到庇护。一名身材魁梧、满脸胡茬的男人大声吼道：“他的等级已经达到了46级，算是目前村子里面等级最高的强者，也算是剩下的指挥者。”虽然一开始他也想过要不要偷偷溜走，不过自从陆安出现后，他便打消了这个想法。列队，防御上方，辅助职业记得及时加血。说完后，男人笑道：“别人陆安都已经帮我们清理了最大的问题，要是这些小石头咱们都扛不住的话，那也太丢脸了，不是？”其他人也是忍不住笑了起来。很快，碎石便噼里啪啦的掉了下来。这些燃烧着火焰的碎石虽然已经失去了最大的威胁，但也依旧有着40级火系法师投掷的火球威力。昌风阵本来就已经摇摇欲坠的防御阵法，在这些火焰碎石的攻击下，连3秒都没坚持住，便发出了类似泡泡爆炸的声音。火焰碎石倾泻而下，幸好这些人早就已经做好了准备，防御技能火力全开，身后的那几个辅助职业更是不断绽放出加血加防御的光芒。在众人的齐心协力之下，总算是成功的度过了这一危机。其中伤势最重的就是那个为首的魁梧男子，他是为了救下身后的一个普通人，不得不硬吃了2块火焰碎石才导致受伤的。还好有辅助职业，很快伤势便得到了初步的治疗，至少不会再继续恶化了。却见他豪爽的笑道：“爽！好久没有体会过这么爽的感觉了，要得就是这种酣畅淋漓。”高空中，陆安抱着最大一块陨石碎片缓缓落地，将其扔至一旁，传来了轰隆的声音，上面的火焰到现在都还没熄灭。见到其他人都没事后，陆安这才松了一口气。这陨坠技能被称之为2转最强技能，真的毫不夸张，甚至比起一些3转技能也丝毫不逊色。更为重要的，其伤害其实并不是单一的魔法伤害。陆安仗着跟泰兰德附身后有着魔镜这一恐怖的技能，这才想要将陨坠在半空中拦截下来。刚一接触到这陨石时，陆安便发现了不对劲。虽然火焰导致的魔法伤害被直接豁免，可是还有一个很致命的点是，除了火焰之外，还有额外的冲击力。第203章唯一火口。幸好陆安还有着绝对掌控这一神技，所有伤害全部被转移到了自己的召唤物身上。即便如此，莉莉丝他们的血条也依旧下滑了 1% 左右，这还是莉莉丝他们第一次受到如此严重的伤害。陆安缓缓降落，又从范建的嘴里确认了一处地方只会有一个人负责之后，这才松了口气。将这里的情况联系了孙老后，孙老当机立断，立刻通知所有人严防死守，尤其是需要谨慎提防类似陨坠等人为的大规模伤害技能。也正是这次通话，陆安这才知道，目前已经有好几个小镇都已经彻底失联。其中有一个小镇距离陆安十分接近，孙老严肃地问道：“我知道你没有想要成为守护者，只是目前情况紧急，守护者也没有多余的力量可以离开，我们只能优先保住现存的城镇。既然你那边已经腾出空了，能否前去查看一下？”陆安看了看自己的经验条，经过了连续这几波的怪物攻城，陆安已经又升了2级，现在经验条已经达到了43级 20%。 旋即喃喃道：“那就去一趟吧，这些怪物数量挺多，也能算得上是一处升级的好去处。”电话那头的孙老听见这话，顿时松了一口气，他又何尝不知道陆安这么说只是为他自己找了个借口呢？挂断电话后，陆安让众人先找地方休息，这里目前已经暂时安全了，随后便带着范建一同离开。不出半个小时，陆安便远远地看见了孙老所提到的这个小镇。这个镇子名为四通镇，因为镇上并没有什么太有价值的东西，附近也没有特别出名的副本，所以镇子上的强者本来也不多。相应的，镇子上的防御阵法自然也就没有太好，只能防范35级左右的怪物攻击，并且不能持久。说起来，陆安坐车前往昌丰镇的时候，还经历过四通镇。当时陆安还在感叹这里的风景十分美好，即便是在车上，陆安也能通过深渊领域感应到这个镇子上几乎家家户户都种满了花，一种名为八角梅的植物，长得枝繁叶茂，尤其是现在本来就是八角梅开花的日子，即便是在车里也能隐约闻到一股沁人心脾的花香。只可惜现在陆安鼻腔中所能闻见的却只有那冲天的血腥气。
仿佛面前是一片尸山血海一般。那原本是粉紫色的八角梅，此刻也已经被彻底染成了鲜红色。触目所及，遍地尸体，天空中还有无数暗鸦在盘旋。它们黑色的羽毛上没有一丝鲜血，但是它们的爪子以及尖喙上却沾染上了大量的血迹，甚至还有些许内脏的残渣。陆安眼底闪过一丝冰冷，大手一挥，莉莉丝他们迅速升空清理着天空中的暗鸦，而火焰恶魔更是迅速出手，天空中再次飘飘洒洒起黑灰。陆安就在如同下雨一般的黑灰中向四通镇走去，表情越发沉重。不少建筑物都已经坍塌了，上面还有着大量的黑雨插入了水泥之中。可以想象，这四通镇的防御阵法本来就不完善，说不定在第一波或者第二波的时候就已经被攻破了阵法，好不容易付出了生命的代价才守住，结果紧接着便是从天而降的暗鸦。他们企图用建筑进行遮挡，只可惜都是徒劳的，在无穷无尽的暗鸦侵蚀下，他们节节败退。陆安一路上看见了不少人的尸体，他们临死前都拿着自己的武器，企图做出最后的努力，满脸的不甘。他们的胸腔已经被暗鸦锋利的爪子打开，内脏被全部取走。这些人甚至都不知道引发这一切的罪魁祸首是什么。此刻在陆安的领域覆盖下，四周哪怕是地下的情况都被探测得清清楚楚，无一活口。地面上还有不少暗鸦在觅食，满足着他们此刻深不见底的贪婪欲望。注意到陆安的靠近后，这些地面上的暗鸦纷纷扑了过来，他们还没有吃饱，还饿着。哇！伴随着凄厉的叫声，陆安身边的末日守卫以及地狱三头犬迅速出击。这些暗鸦如同扑火的飞蛾，甚至连一声惨叫都没能发出来，就已经被瞬间秒杀。其他的暗鸦并没有因为同伴的死亡而停下前进，依旧不断地向陆安冲了过来。片刻后，地面上堆起了一座仿佛是用暗鸦铸造的小山。陆安脸色没有任何波动地踏了上去，立于这堆暗鸦尸体之上。陆安如同一个掌管死亡的神邸，在陆安领域的感知中，并没有发现其他人类的踪迹。也是，这个四通镇连怪物工程都无力支撑，哪里需要别人铤而走险，冒险出来搞破坏呢？此刻天空中冒着诡异红光的欲望奴隶已经越发的多了起来。在莉莉丝他们的控制下，有一部分的欲望奴隶开始落向地面，清扫着地面上的暗鸦。有了一帮助，暗鸦的清理的速度顿时快多了。很快，陆安便将蔓延在四通镇的怪物清扫差不多。突然，陆安发出了一声轻疑，整个人迅速向着镇子最里面的位置赶去。这里有着一栋已经坍塌的建筑，在建筑旁还有一个被啃食内脏的女人。女人的目光一直注视着建筑里面，仿佛里面有着稀世珍宝一般。而陆安之所以惊讶，便是因为通过深渊领域，他清楚地察觉到，在这坍塌的建筑废墟中有着一个小女孩存在。命令泰兰德他们将这上面大块的建筑残渣搬开。很快，陆安便看见了穿着一条童装小熊背心蜷缩在一起的小姑娘。她的藏身之所似乎是被特殊处理过的，建筑物以一个十分诡异的形状将它包裹了起来，上面水泥就像是被融化了一般，形成了一个防护罩，让建筑物在坍塌的同时也不至于伤害到她。小女孩似乎被吓到了，蜷缩在那里一动不动。想起外面那个女人所穿的乃是蓝白色的建筑师特有工装，陆安似乎明白了，即便那个女人只是一个生活职业，她也依旧在用她的方式保护着自己的女儿。第204章，准备前往樱花国。陆安上前轻轻拍了拍小女孩的肩膀，轻声道：“没事了，都没事了。”这小女孩虽然被保护得极好，没有受伤，不过身上却布满了灰尘，就连身上背心的小熊图案都有些看不清。在陆安这一拍下，顿时扬起了大量的灰尘。她有些害怕地抬起头，目光所及便是陆安那张温柔的脸，旋即露出了些许喜色，着急地用手比划了起来。陆安有些疑惑，并没有理解她的意思。女孩更加着急了，用十分奇怪的语调问道：“果果，谢谢你，握行不见握马马呢。”陆安这才明白过来，对方竟然有着听力方面的障碍，根本听不见自己说话。因为他们听不见别人说话，所以他们的发音听起来都十分别扭。不过或许他没有听见那些人，甚至包括自己父母的惨叫，对他来说也算是这种缺憾中唯一值得庆幸的事情吧。陆安尽量放慢了语速，让他可以读懂自己的话语：“你的妈妈有事离开了，先跟哥哥走好不好？”小女孩眼中闪过了些许黯然。她虽然年龄不大，但毕竟是从小就耳濡目染，怪物工程这种事情，像不少人都会用来吓唬不听话的小孩子，她自然也知道这个事情的恐怖。任由陆安将其抱起，她趴在陆安肩膀上看向四周，却只能看见一只只恶魔。那身躯庞大的末日守卫以及地狱三头犬都尽量挤出了一个友好的笑容，他们用身躯挡住了四周那血腥的一幕。他还太小了，不应该让这一幕被他铭记于心，包括他母亲被开膛破肚的尸体。抱着小女孩，陆安清扫完这里的暗鸦后便离开了。3天后，陆安提着行李箱前往了临安城的机场，自己即将踏上前往日本的行程。坐在飞机上，陆安脑海中回想起这3天发生的事情。
通过调取资料，他终于知道了小女孩的名字叫于忆秋。本来正常来说，于忆秋应该被福利机构收养，可是他不放心，便一直待在身旁，准备慢慢做打算。他带着于忆秋去见了孙老，本来是想去商谈事情的，没想到孙老对于忆秋也十分心疼，愿意将其收留下来。于忆秋低头看着他给他买的新衣服，比划着手势：“我想跟着哥哥。”他已经能够认出一些简单的手势了。他笑着摸了摸于忆秋的脑袋：“忆秋不是说想要变强吗？孙老可是咱们华夏的战力天花板，跟着他你以后就可以变得很强很强了。”于忆秋虽然没有再询问过他的母亲，但是他已经多次跟他表达过想要变强的意愿，他也能猜到他的想法是希望自己能变强以后去保护身边的人。果然一提到变强后，于忆秋便露出了纠结之色，最后比划着手势：“哥哥以后要经常回来看我哦。”他笑着点了点头。处理好了于忆秋的事情后，他才跟孙老谈起了正事。原本以为将范建带回来便能够制裁樱花国那边，可实际上远比他想的还要复杂。虽然在魅魔的魅惑下，这个范建将所有的信息都吐露了出来，可如果想要通过正当手段制裁樱花国，就必须得让他在神志清醒的状态下自己承认。而且孙老已经命人去查过了，范建的所有信息都是正常的华夏帝国居民，也不知道他是什么时候成为樱花国的走狗。甚至更恐怖的是，说不定从一开始就是樱花国的人，不知道通过什么手段送入了华夏帝国。而且因为陆安的提前提醒，也有几名守护者分别抓到了几个引导怪物工程之人，只不过调查他们的信息得到的结果也跟范建是一模一样。陆安自然不甘心，难不成又要吃这么一个暗亏？孙老摇了摇头，这次该我们出招了。说罢，孙老便取出了一张前往樱花国的机票。既然他们已经多次挑衅，那我们也不需要给他们脸了。你不是正好想要找地方升级吗？樱花国那边不少副本都是4、50级的，正好适合你。陆安面色怪异，只有我一个人，您觉得这样就够了？我相信你，你去了樱花国，指定能搅个天翻地覆的。原本我们是计划等世界赛开始后再让你去霍霍其他帝国的，不过既然樱花国自己送上门来了，那你就直接去吧。孙老摸着自己胡子道：“其实也不止你一个人，到时候还有个人会跟你同行。等你们下了飞机后，那边会有人接待你们的。”还有一个人。陆安接过了机票，谁呀？保密，等你上飞机就知道了。孙老一副高深莫测的模样。见孙老当起了谜语人，陆安耸了耸肩，便准备离去。孙老突然开口道：“对了，除了机票之外，你们都还有着各自伪装的樱花国信息，到时候那边的人会告诉你的。毕竟现在你这个名字实在是太过显眼了。”孙老这话还真不是开玩笑的，用显眼这个词其实都已经稍显含蓄。陆安在昌丰镇的视频火了，不论是陆安出手一个人镇压多波怪物工程的壮观景象，还是陆安在面对昌丰镇镇长所行使的利剑之责，都令幸存下来的这些人拍案称绝。哪怕是拥有同等权力的守护者，也很少像陆安这般果断。毕竟很多守护者跟当地的管理者关系也都不错，不少事情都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也就过去了。而陆安却不一样，他没有那些裙带关系，这些事情跟他都没有任何影响。再加上这些人其中大部分也经历了这种怪物工程的恐惧，同样憎恨像射星发这种杂碎，自己的生命安全竟然交给了这种人，岂不是一件十分恐怖的事情？陆安的视频自然也就更加火爆了，甚至华夏帝国内各大主流媒体也纷纷转载视频内容，让所有人都能看见华夏帝国对这些贪污之人的处理。同时这利剑之责也真的成为了悬挂在所有华夏官员脖颈前的一柄利剑。正当陆安回想的时候，一声清脆的女声传来：“你好，我可以坐这里吗？”第205章，白老师。这个女声十分清脆柔和，但是却又感觉经历了时间的沉淀。最重要的是，陆安似乎感觉曾经在哪里听见过这个声音。抬头一看，陆安有些愣住：“白老师，你怎么也在这里？”此刻站在陆安身边的女性，不正是那华夏学府内的白老师吗？她身上穿着的依旧是那熟悉的白色衬衫，只不过胸前的扣子无法扣紧，沟壑白皙又深邃，令人一眼便难以忘怀。下半身更是穿着一条齐膝的黑色短裙，脚上则是一层薄薄的黑色丝袜，将熟女的韵味发挥得淋漓尽致。白豹笑着将耳边的头发捋到身后：“孙校长没告诉你吗？这次去樱花国是我们2个一起去的，你不会觉得我们会放心你一个人过去吧？”陆安是想起来了，孙老给自己提起过还有另外一个人，只是当时陆安还是有点希望是不是苏苏提前回来了，或者是觉得某个比较熟悉的人跟自己一起呢，没想到竟然是他。陆安上下打量了白豹一眼，好像也不是什么坏事。陆安顺手丢出鉴定术，想要查看白老师的职业，却惊讶地发现白老师的属性自己是查看不到的，他身上也同样有着隐匿之时，没想到白老师的等级竟然超过了64级。不过既然能跟聂老师争夺班主任的这个位置，想必本身的实力也不会比聂老师差太远了才对。白豹坐在陆安身边，
一股迷人的幽香便隐隐地散发了过来。伴随着飞机起飞后，空姐热情地过来询问两人需要吃什么。我们今天的菜品分为中餐以及西餐，您看您这边想要选择哪一种呢？陆安，中餐吧。好的，那这位女士呢？白豹取出了一副墨镜，戴在脸上，淡淡的说道：不用了，我不饿，最近正在减肥。好的，空姐礼貌地离开。这还有什么肥可好减的？该胖的胖，该瘦的瘦，别到时候把不该减的减了，那不就亏大发了。当然，陆安是没有将这句话说出来的，只是在心里暗暗吐槽。很快，6菜1汤便被端到了陆安的面前。红烧猪蹄、啤酒鸭、鹌鹑蛋焖香菇。看着这丰盛的餐食，陆安有些愣住。怪不得这家航空公司向来以飞机餐天花板著称的，原来是真的丰盛。一旁还有附赠的一份小咸菜和一个果盘。陆安迅速大快朵颐起来，同时不忘看了看白老师，他似乎有些嫌弃这些食物的味道，此刻还干脆取出了口罩，用以遮掩味道。陆安倒是没在意，继续大快朵颐。这很快便干完了饭。飞机上毕竟还是有那么多人，为了防止隔墙有耳，两人并没有进行过多的交谈。等好不容易落地之后，两人刚一出机场，便看见了一个留有小胡子的樱花国男人主动迎了上来。你们好，欢迎来到樱花国旅游，我是你们本次的导游三木子。这三木子便是孙老所说的在樱花国接应他们的人。他身穿西装，彬彬有礼地将两人送到了一辆车上，随后自己前往了驾驶位，当起了司机。直到这时，陆安和白豹这才交流了起来。所以咱们这次到樱花国来有具体的任务方向吗？陆安其实并没有收到太多的任务信息，孙老只是说先去樱花国，到时候那边会有人安排。白豹笑了笑，当然有，待会我会有一些事情需要处理，暂时离开，你就先去升级就好了。这附近有一处副本，很适合你当前的等级进行升级。三宋子让你准备的副本资料和钱，你准备好了吗？已经准备好了，白女士，就在我座椅后面的袋子里。陆安顺手将他座椅后面的白色袋子取出，里面有着厚厚的一沓樱花国现金和一张信用卡，以及一份副本资料。三木子一边注意着前方的路，一边说道：现金是因为这边交易还没有咱们国内那么方便，有的时候用现金会更快捷一点，然后信用卡呢是用作不时之需的，这个卡是我的名义申请的，所以可以随便刷。副本呢是这里最负盛名的一个45级的副本，名为山鬼寺，里面有很多45级的精英怪物，很适合陆先生现在升级所需。当然了，我也知道陆先生升级的速度很快，所以除了三鬼寺之外，还有另一处副本是48级的八尺夫人副本。相应的副本资料呢已经全部打印了出来，可以供给陆先生查阅。陆安将资料放在腿上，食指和中指不断交错的扣击在文件上，有些疑惑地问道：我以为咱们这次来是来搞破坏的，毕竟樱花果敢发起这么多次挑衅，咱们也完全可以搞回去。可是听你们的意思，好像是想让我在这里专心升级。白豹捂着嘴笑了起来。这个不是我们的意思哦，这个是孙老的意思。他老人家说，只要随便把你放在哪个地方，你自己去升级都一定会折腾起来波澜，这样反而更自然。陆安额头上忍不住挂起了3条黑线。虽然这样说好像也是没错，毕竟想想从自己转职之后所经历的所有事情都很离谱啊。但是就这样说出来的话，自己不要面子的吗？突然陆安看到了车外有一名皮肤苍白的男子，打着一把黑色的雨伞从太阳底下经过。陆安有些好奇地扔出了鉴定术，发现对方竟然是一个35级的血族。血族这种隐藏职业竟然在樱花国也能见到。白老师的目光也随着陆安的方向望了过去，便也发现了那个在太阳底下打着伞的男人。似乎是感应到他们眼神的注视，那个男人有些迷茫的回头。白豹摇了摇头，这还不是因为樱花国在背地里面早就已经与老鹰国达成了共识，这2个帝国早就已经暗中勾结到了一起，就是想要针对咱们华夏帝国。作为老鹰国的头牌血族家族，德古拉在这里也有着不少人手驻扎。第206章山鬼4副本。作为老鹰国的头牌血族家族，德古拉在这里也有着不少人手驻扎。说完后，白豹停顿了少许，又接着说道：所以其实清理这边德古拉的势力也是本次的目标之一。当然了，这是我需要去操心的事情，你这边需要做的便是好好去升级就可以了。陆安不置可否的瘪了瘪嘴，也没有再多问什么，既然是要求让自己去升级，这跟自己原本的计划倒也不冲突。很快司机三木子便将陆安送到了山鬼寺这边，车子在路边停了下来。陆安走下了车，与两人挥手告别，三木子驾着车一溜烟的就走了。在车上，三木子有些担忧的问道：白女士这样真的没问题吗？这山鬼4副本并不是一个简单的升级副本，自从孙老上次返给我们的资料中提到，对于有一些特殊的副本是可能达成完美通关，获得一些额外的奖励，我们就已经组织人员尝试攻破山鬼4，可是一直没有得到好的结果，甚至还损失了不少人手。这山鬼4副本可能并没有那么简单。
白豹整理着自己衣物，食指有意无意地从大腿边划过，笑着说道：“如果连陆安都无法看破这山鬼寺的秘密，那么可能世界上也没有谁能够做到了吧？别忘了，他可是第一个发现这种副本中隐藏的东西。”三木子点了点，说的也是，是我太操心了。那宋女士，咱们接下来是去哪里呢？去德古拉家族驻守在樱花国的势力分部，有些事情我需要提前先了解一下。好的，这就出发。陆安下了车之后便看向了四周，这里似乎更加偏向山区，四周都是郁郁葱葱的树木，而且大部分陆安都不知道是什么科属的。面前就有着一座高山，山上看起来并没有什么人烟，只能看到更加茂密的树林。通过三木子拿给自己的材料，陆安已经知道这三鬼四副本便是在这半山腰上。旋即向着山上走去，直到这时陆安才发现这山上并不是没有人，只不过都被树木挡住了。这里其实跟华夏帝国的副本集结点有点类似，也有不少商人在售卖着一些副本中出产的物品。幸好陆安之前接受过樱花国语的培训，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等级提高的原因，很多事情学习起来都变得快捷很多。像在前世这种语言的学习，没有个几年以及对应的生活环境是很难做到融会贯通的。但是现在陆安只是凭借那短暂的培训时间，便已经可以以一口十分流利的樱花国语与人畅谈。毕竟是第一次来到樱花谷，除了抱着破坏的心思，陆安也还是对樱花国的职业有着不少的好奇，所以基本上每见到一个人，陆安都会悄悄地扔出剑定术，查看对方职业。除了像陆安已经知道的类似召唤师的通灵师之外，陆安还发现了类似刺客的忍者，以及类似于法师职业的阴阳师。幸好樱花国人与华夏帝国的人从外貌上看起来并没有特别大的区别，至少不至于像老英国的人金发碧眼的，很容易便会认出来不同。所以这些人并没有注意到陆安与他们的差别，甚至还有一个看起来年龄大概有40多岁的一个胖子主动来到陆安的面前。你好，我是千代岛大和，你一个人来刷山鬼寺吗？不如和我们一起。他说完又指了指他身后的5个人，那些人也都是男性，身材比他要更加健壮一点。我们都是很有经验的，之前都已经刷过这个副本了。陆安只是一眼便已经看出了不对劲，这个胖子和他身后的那些队友分明就已经是能够独立进行刷副本的人员结构，有辅助，有输出，有肉盾，明明不缺人，偏偏还要来拉自己，这样一个完全不知道底细的人，就算陆安真的需要队友一起组队，也不可能选择他们这种队伍。不用了，陆安回绝之后便向着山鬼寺走去。千代岛大和吐了一口唾沫，骂道：什么东西，待会儿死在副本里面。旋即又看到了另一个女生，脸上的怒意瞬间消失，笑呵呵地迎了上去，邀请对方加入他的队伍中。已经离开的陆安可不管这些，径直向山鬼寺走去。这山鬼寺要是说起来，跟华夏的副本还真有些不同。华夏帝国的副本都是直接接触的副本漩涡便会被传送到副本中，而这山鬼寺却是要先进入现在的山鬼寺中才能接触到副本漩涡。与其说是传送到了副本里，更不如说是借助副本漩涡回到了不知多少年前的山鬼寺。很快陆安面前便已经出现了这荒凉破败的山鬼寺，就连鬼字都已经少了头上的那一撇，整体上面的镀金更是已经暗淡无光，寺庙的四周的墙壁都已经破损，甚至能够看到外面的景象，在房梁上更是能够看见有着不少的蜘蛛网。很显然这就是一处被废弃的古寺。陆安的脑海中闪过了对于山鬼寺的资料介绍。首先这个副本是在很多年前被一个游客无意发现的，发现后便迅速爆火，因为副本中存在着大量的精英级山鬼，而且数量极其繁多，是包括这山鬼寺的由来也早就已经被人扒了出来。据说是早些年间这座山上曾经发生过地震，有人认为是山鬼作祟，于是便修建了山鬼寺，想要祈求地震不再发生。后来地震有没有再发生，陆安不知道，但是看着山鬼寺的破败情况，应该是已经很久都没有人居住了。任务也十分简单，只需要保护山鬼寺中的人从山鬼的袭击中活下来便可以通关。不同的难度，怪物的属性会有一定提升之外，保护的人数也会变多，像王者级便已经要求最多只能死3个人，而地狱级更是要求里面1个人都不能死。因为山鬼的攻击模式相对比较单一，所以遇到有经验的人刷这处副本的时候会更容易通关。包括像刚刚想要拉拢陆安的那个胖子，应该就属于经常刷这个副本的人。第207章，这个流程有些不对劲啊！哇！房梁上突然传来了一声类似于按压的叫声，陆安抬头望去，却发现是一只硕大的鸟，但是其面容却是人的面孔，准确来讲是一个女人的面容，看起来十分清秀。这种鸟名叫人面鸮，算是樱花国比较常见的怪物之一，因为等级很低，并且没有什么攻击性，并且也没有什么有价值的材料可以产出，最多就是用幻音骚扰人，也没有伤害，所以一般都会无视它的存在。其最大的特色便是其头部会呈现出不同人的模样，
这叫声成功的将陆安唤回了神，身后传来了有些嘈杂的人声。小姐你放心，咱们的队伍都是经验老道之人，每一个人起码都通关了3次以上的山鬼4副本。本来今天是准备跟熟人组队的，结果呢，有一个阴阳师正好有事来不了，所以这才找您的。陆安都不用回头也知道一定是那个胖子千代岛大河，在他旁边跟着一个看起来怯生生的女子，身后便是他的那几名队友了。千代岛大河恶狠狠地瞪了陆安一眼，仿佛在示意他不要多管闲事。陆安自然没有那么闲，不会管他们这些事情，只是多看了2眼那名女子，年纪看起来十分年轻，最多也就比陆安大上几岁。宽大华丽的和服也掩不住苗条体态，眉眼出奇的俊俏，右眼角处更是有着一滴泪痣，算是一个十分标致的樱花系美女。陆安在心中暗叹，可惜了，样子还是挺漂亮的，就是脑子不太好使。这个胖子千代岛大河分明就是见他是阴阳师才故意说缺一名阴阳师的。这处山鬼4副本中可并没有规则限制队友之间不能自相残杀，如果只是一个男性跟他们一起进去，说不定也就只是抢钱抢装备，要是你配合的话，或许还能放你一条生路，可换做这么一个娇滴滴的美女跟他们一起进去，那基本上就是羊入虎口，先奸后杀啊。陆安摇了摇头，没有多说什么，上前一步来到位于山鬼4中间的那一处蓝色漩涡，轻轻一触摸便出现了选择难度的界面。陆安没有犹豫，直接选择了地狱级的难度，随后整个人便消失在这片空间中。千代岛大河有些愣住，这个拒绝和自己一起组队的肥羊竟然选择了自己单刷地狱级难度的山鬼4，难道自己想错了？这个人根本不是一个肥羊，而是一个超级大高手。毕竟陆安身上是有着隐秘之石的，他们的等级也不过才46级左右，看不透陆安的伪装。现在一看到陆安竟然有信心去单刷地狱级副本，自然会猜测陆安是一个60多级的3转强者。千代岛大河内心瞬间无比庆幸，幸好没有跟他组队，否则要是在下副本的时候被对方看出了自己的歹心，那自己这一行人说不定都得交代到副本中。他却是没有注意到，在他一旁原本看似单纯的女子，在看见陆安选择地狱级难度后，眼中冒出的那一抹金光。走吧，千一小姐。千代岛大河积极地对女子说道，自己的兄弟们都已经饥渴难耐了。进入副本之后，陆安的眼前一片漆黑，甚至连自己的四肢都感觉不到了。还好陆安提前已经阅读了相关资料，明白这是最初副本的特殊之处，它并不是一个单纯的杀戮副本，在最开始的时候，进入副本的人是昏迷的状态，就算苏醒之后，也有短暂的一段绝对安全的时期，在这一段时期内是没有办法使用自己的能力的。至于这黑暗的画面，单纯只是因为自己还没有醒过来罢了。耳边突然传来了细细的男的声，声音似乎很遥远，又似乎很近，朦朦胧胧的，根本听不清。陆安的集中精神，想要仔细倾听，这究竟是什么声音？声音一点一点变得清晰，陆安终于听清楚了，这不是有人在说话，而是水滴的声音。这声音时而出现，时而消失，就像是一场不定时的雨一般。不过很快，陆安便反应过来，这不是下雨，而是有人在拧毛巾，水滴落到水盆的声音。随后，陆安便感觉到有一个气气的东西放在了自己的额头。陆安缓缓地睁开眼，尚未看清眼前的事物时，耳边便已经传来了一道惊喜的女声：“你醒了！我刚看你发烧，还担心你会不会是得了疟疾呢。”陆安顺着声音看去，便看见了一名眉清目秀的年约15左右的小姑娘。她的头发被整齐地梳在脑后，身上穿着一件黑色的袍子，袍子边上更是有着方块棱形的花纹，应当便是这山鬼4里的僧人。在樱花国，女子也是可以成为僧人的，这一点陆安早就知晓，所以倒是没那么惊讶。只是不知道为什么这女子看起来隐约有点眼熟，但是陆安又可以确定自己从未见过对方，只能想到或许大千世界自己曾经在某一个时刻见到过类似的人吧。小姑娘注意到了陆安眼中一闪而过的迷惑，出声解释道：“我叫道景惠美，你叫什么名字啊？我是今天在打扫寺庙的时候在门外发现你的，你当时浑身发抖，而且还在发烧，我便把你带了进来。你应该也是来我们山鬼4上香的香客是吗？”陆安笑着点了点头：“是的，我叫陆拓野。”虽然明知道这道景惠美只不过是副本中存在的 NPC 人物，可是一个细心照顾你的女孩又如此好心，本来模样也很清秀，又怎么能让人冷言对待呢？至于陆拓，也便是华夏帝国给自己安排的假身份了，自己陆安真名实在是太过显眼。道景惠美脸上浮现出一丝笑意，嘴角旁顿时挂上了2个甜甜的酒窝。我就说你是香客嘛，主持师兄还说你不是让我把你扔出去呢。既然是咱们山鬼4的香客，那你就可以放心了，咱们山鬼4可是很灵的，只要你是咱们山鬼4的香客，不管你所求的是什么，肯定都会得到的。哪怕你真的得了疟疾，只要你心存向善，一定可以得到健康的。正好今日前来上香的香客不多，我带你去庙里上香祈福吧。陆安有些愣神，第一反应便是这山鬼4竟然这么邪门厉害，连生病也能搞定。
随后陆安突然反应过来，等等，这个流程有些不对劲啊。第208章山鬼庙的神异。如果陆安没有记错的话，三木子交给自己的资料中明确提及了，在刚苏醒后会出现 NPC 介绍清楚他的来历以及山鬼寺的一些情况，随后便会让人好好休息，这个 NPC 便会离开房间。没有听说过会邀请进入副本的人去山鬼寺庙内上香祈福啊？难道是因为自己单人进入的副本，还是说副本内出现了其他的一些变化？陆安有些迟疑。这山鬼庙一听就知道祭拜的乃是山鬼，而且这个副本中最后会出现的大量怪物也是山鬼，现在还让自己去给这种怪物上香祈福，怎么听怎么别扭。陆安心念一动，立刻发现了另一个跟资料中介绍的不同地方，自己的技能分明已经恢复了使用，只要自己想，现在一个念头便可以将莉莉丝他们从身体里面唤出来。可是正常情况来讲，从苏醒之后一直到晚上山鬼开始进攻前，技能应该都处于无法使用的状态，这一段时间也是所谓的绝对安全时间。怎么了？是你的身体还不舒服吗？道景惠美见陆安没有反应，关切地问道。没事，走吧。陆安回过神来，还是准备去这个所谓的山鬼庙里面切切实实的去看一看，不管究竟是有什么变动发生，自己既然技能是可以正常释放的，那自己就有这个底气，不管有任何变动都一定能接得下来。陆安起身就准备走，却突然感觉身上凉飕飕的，低头一看，却发现自己的兄弟正在随风飘扬。啊！道景惠美没忍住叫了出来，下意识地用双手捂住了自己的脸，却又透过手指间的缝隙瞄了两眼，好大，比菜园里面的茄子还大。陆安有些尴尬地缩回了床上，道景惠美从一旁将陆安的衣物递了过来，小声说道：因为你前面一直在发烧，所以就把你身上的衣物脱掉了，是让师弟帮忙脱的。陆安接过衣物，边穿边打量着房间里的情况。这房间里面并没有太多的摆设，除了一张榻榻米之外，便只有一个水盆以及一张椅子，甚至连多余的桌子都没有。看得出来，这里应该并不经常有人住，更像是闲置的客房。穿好衣服后，陆安便跟道景惠美一同离开。陆安所在的位置应该是在整个山鬼寺的后院，这里在现实世界中已经完全荒废了，只能隐约看见些许被杂草树木掩盖的断壁残垣，证明他们曾经存在过的痕迹。但不得不说，在此刻看来，这山鬼寺应该也算得上是香火旺盛的一个寺庙。两人很快便来到了大堂，也就是之前陆安接触副本漩涡的位置。这里的建筑看起来更加恢宏大气，整个大堂内更是一尘不染，应当是天天都有人打扫的缘故。而在大堂最前端位置，有着一座金碧辉煌的雕像。这雕像并不是陆安所见过的神像，这雕像上刻画着浓浓的发毛，只能隐约看见其脸上一些面部特征。还真别说，要不是提前知道这是山鬼像，陆安甚至会认为这是一尊猴子的雕像。正如道景惠美所说，此刻前来上香的香客并不多，只有零零散散的几人，他们大多为女性，跪在那座山鬼雕像旁。他们每一个似乎都极其诚心，手中的香也是一个比一个粗，一个比一个长，仿佛只要他们的香火足够的多，这山鬼便会满足他们的心愿一般。道景惠美前往一旁拿了一柱长长的香，来到陆安面前，对陆安说道：去吧，记得许愿的时候要足够诚心，山鬼大人才会回应你的愿望，让你心想事成。陆安接过了这香，微微皱起眉头，这个地方真的是处处都透露着诡异，这山鬼又不是传说中保护人民的神仙，凭什么能接受这么多香火呢？而且那些前来上香的妇人，他们均是在三叩九拜后，脸上顿时洋溢着强烈的喜色，就仿佛知道自己的愿望一定能达成一般。不过陆安也确实是想搞明白这山鬼寺中究竟是怎么一回事，便走上前去将香插在了香炉上，却并没有做出鞠躬或跪拜之礼。等待了片刻后，陆安并没有感觉到有任何的异常，果然是自己想太多了吗？正当陆安这样想着的时候，耳旁却突然传来了一声厚重威严的声音：准！陆安露出惊容，抬头看向面前的这尊山鬼像，深渊领域已经悄然铺开。在深渊领域中，陆安可以确定眼前的山鬼像上并没有任何的生命波动，就只是一尊镀金的石像。可是那刚刚的声音是怎么回事？陆安看向其他人，发现其他香客似乎并没有听见这声音，仿佛这声音乃是石像对自己的回应一样。陆安不解地回到道景惠美的身旁，他对于陆安上香的举动似乎并没有任何反应，反而有些关切地问道：怎么样，山鬼大人是否回应了你呢？陆安心中一动，说道：我刚听见了一声准，这是山鬼的回应吗？道景惠美兴奋地说道：你听见了，你果然是诚心的香客。主持师兄说过，只有足够虔诚的香客才能听见这山鬼大人的回应，那你的心愿，山鬼大人也一定会帮助你完成的。陆安脸上挂起一抹欣喜的笑容，心中却不以为然。满足自己的心愿？开什么玩笑，自己刚刚压根就没有想过自己的愿望。如果非要说自己现在有什么愿望的话，
那便是能把整个樱花国搅得天翻地覆，甚至最好是把樱花国的神社也一把火烧了。这种愿望山鬼会帮助自己完成吗？陆安自然是不相信的。对了，常听你说起主持师兄，山鬼寺的主持不出来接待香客吗？虽然今天的香客并不算多，但也还是需要有人指引的，就算不是主持，也应当由其他德高望重的僧人来接待才对。道景惠美摇了摇头，指向了身边的妇女们，主持师兄他们在协助山鬼大人完成他们的心愿呢。陆安皱起眉头，难不成这山鬼大人竟然真的能显灵？他们的心愿是什么？第209章祈福生子。他们的心愿是什么？陆安有些好奇地问道。咦，你不是这边的本地人吧？道景惠美笑道，咱们这边的人所求的什么都有，但是一般妇女所求大多都是为了生子的。生子？陆安有些迷糊，这个生子跟山鬼能扯上什么关系？而那些师兄们又能提供什么帮助？正当陆安这样想着的时候，那正好有一名等待在一旁的妇人被一名僧人带着往身后的厢房走去。陆安心念一动，恶魔之眼悄然释放在那个僧人的背后。陆安的眼前立刻出现了另一幅画面，这僧人带着妇女一直往前走过了一条十分悠长的小道，来到了一间看似无人居住的厢房前，随后对着妇女略微施礼道：“请进，但愿山鬼大人完成你的心愿。”妇女推开房门走了进去，那名僧人也跟在妇女身后进入并关上了大门。屋内的采光并不是很好，显得有些暗淡，但即便是陆安看清了房间里的情况后，也是有些惊讶。房间里盘坐着8个赤身裸体的精壮僧人，算上带路过来的僧人，一共便是9人。其中为首的那名僧人看起来慈眉善目的，身旁更是放着一串雕有山鬼的佛珠。如果陆安没有猜错的话，这个僧人便应当是道景惠美提及的主持师兄。那主持师兄走到妇人面前，微微施礼道：“千一夫人，稍后我与我的8个师弟们便会协助山神大人让你怀孕生子，在此过程中切不可抗拒，要身心一致，主动配合，才能有更好的效果。你可知道？如果没有疑问的话，还请先喝下这碗参汤，它能帮助你更加顺利地完成愿望。”妇人双手合十，接过了参汤，咕嘟咕嘟地喝了下去。她的眼中并没有任何惊慌之色，显然是早已经知道了这生子要做些什么，甚至脸上还隐约有着期待之色。随后在厢房中所发生的事情简直令人不堪入目，甚至连陆安都觉得有些看不下去。只是有些可惜，恶魔之眼没有录像的功能，否则要是能将这画面记录下来，放到网站上，浏览量起码破个100万吧。不过陆安也越发觉得这山鬼寺有些太不正经了吧？所谓的心愿都会达成，竟然是这么达成的。陆安看向道景惠美，有些好奇她是否知道厢房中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你知道这些被带去厢房的妇人在干什么吗？知道啊，师兄他们在协助山鬼大人完成他们生孩子的愿望。道景惠美笑道。我是指具体怎么完成的，你知道吗？道景惠美恍然大悟，甜甜的笑道：当然知道了，住持师兄他们都是经过了山鬼大人的加持，成为了山鬼大人的化身，将孩子送到他们的肚子里呢。这个过程可十分消耗师兄他们的能量呢，只有最诚心香客供奉最多的香，才能得到这样的殊荣呢。陆安突然明白了，好家伙，这个道景惠美是真的被洗脑的不浅啊。首先，陆安可以很确定，所谓的山鬼不过是一种45级的怪物罢了。这种怪物别说有什么神力，其实就只是拥有更加强壮的身体以及超强的攻击技巧。这山鬼寺其实就是打着山鬼的名号，既赚钱又让这几个僧人满足自己的兽欲。只是陆安有些不太明白，如果只是如此的话，那自己为什么会看到这些画面？总不可能单纯的只是为了让自己欣赏黄片吧？苦想了半天后都没有想出结果，陆安便只能放弃，称自己身体有些不适，想回去休息。道景惠美自然不会阻拦，扶着陆安回到了之前他所居住的客房中。等到道景惠美离开后，陆安突然心念一动，那恶魔之眼中竟然又传来了新的动静。那名妇女终究是难以抵住9名精壮僧人的不间断攻击，竟然翻着白眼晕了过去。直到9位僧人都释放了自己的欲望后，其他8位僧人都陆续离开了。房间中只剩下了那主持师兄，他从一旁取过了一张厚厚的被子，将妇人包裹了起来。随后他将妇人扛在肩上，警惕地扫视着四周，便向后山走去。此刻恶魔之眼已经附着在了这主持师兄的身上，陆安想要了解清楚这山鬼寺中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便只能从这些地方下手。不过这个恶魔之眼最多也只能维持3公里的范围内，为了不中断恶魔之眼的连接，陆安只能离开厢房，沿着远远的跟在这主持师兄的身后。其实这座山鬼寺并不算特别大，但是山鬼寺的后山却是一座连绵不绝的大山。这个主持师兄扛着妇人，但是动作依旧十分敏捷，并且他似乎对自己要去的位置也十分熟悉，不少路途上的障碍物都被他提前躲避开，显然并不是第一次走这条路了。说了也奇怪，尽管如此颠簸，可这名妇女并没有醒过来。陆安怀疑在那参汤中应当是有着安眠的成分，
否则就算是意识陨落过去，此刻这么颠簸，早就应该清醒过来了。主持师兄几乎是翻过了一座山头，这才停了下来。陆安用恶魔之眼观察的四周的情况，有些震惊的发现，这里似乎有着大量的野外怪物生活的痕迹。不消片刻，一声类似猿猴的嚎叫声响起，无数山鬼从树林中走了出来。这些山鬼看起来身形与常人相似，但身上有着浓浓的黑色毛发，手上更是拉着一根硕大的木棒，这木棒都已经变成了暗红色，应该是经常用来攻击其他生物遗留在上面的血迹。陆安这才发现，其实他们更像是一种野人。眼神凶狠的他们齐刷刷地来到了主持师兄的面前，看向了主持师兄放在一旁的被褥。为首的一只山鬼率先上前将被褥解开，当看清了里面躺着的妇人容貌时，山鬼勃然大怒，随即对着主持师兄叽里哇啦的叫了起来。之所以说是叽里呱啦，是因为对方所使用的山鬼与陆安实在是听不懂。第210章再见通灵师。但是令陆安十分震惊的是，那主持师兄却仿佛听懂了对方的话语，并且还在尝试跟对方沟通。他也差不多呀，也很漂亮的，拿回去也能交差的。主持师兄突然说道。山鬼叽里呱啦叽里呱啦。是，我知道约定的不是他，可是他的年龄也就只大一点点罢了，通融一下嘛。叽里呱啦叽里呱啦叽里呱啦。陆安震惊之下突然恍然大悟，他大概猜到这主持师兄为什么可以与山鬼进行沟通了。如果陆安没有猜错的话，这个主持师兄转职的职业是通灵师。通灵师与华夏帝国的召唤师有些相像，都是通过契约怪物召唤为自己作战的职业。像自己之前遇到过的九部川内库便是一个通灵师，两个职业既然相像，那么其核心的能力肯定也是类似的。像召唤师便是拥有着与怪物沟通的能力，这是他们职业的天赋技能。那么通灵师很有可能也同样具备了这一能力，这也是为什么他可以跟山鬼进行沟通的原因。只是陆安还有些不明白，听主持师兄所说的，他与山鬼应该是达成了某种约定，山鬼帮助他做某些事情，而作为回报，他需要带给山鬼女人。不对，不单单只是女人，而是特定的某一位女性。山鬼能帮助住持的事情倒还比较好猜，无非便是在一些特定的时刻制造混乱，让他好趁机扩大山鬼寺的信徒，获得更多的收益。陆安想起了三木子收集的资料，那里面提及到山鬼寺建立之初便是因为地震的原因，传言中山鬼拥有控制大山的能力，所以能引起地震。偶然的地理现象加上人们不熟悉的怪物，这才造就了山鬼寺的辉煌吗？在正常的副本中，山鬼寺会在今天晚上遭遇大量的山鬼进行攻击。难道是主持与山鬼的约定谈崩了，所以准备直接抢人？其他人进入这个副本后，只需要耐心的等待到晚上，便可以恢复战斗能力，协助山鬼寺一众僧人将来进攻的山鬼击退便可以了。不过真的是彻底击退了吗？如果陆安没记错的话，资料中只是提及了在三波山鬼怪物攻击中保护众人便会完成任务，之后山鬼寺的住持便会离开寺庙，山鬼的攻击也会彻底停止。既然知道了主持与山鬼有交易，那么这个事情极有可能还有另外一种解释，那便是一开始的约定谈崩了。在山鬼怪物的源源不断攻击下，主持坚持到了第三波后便彻底屈服，主动找到山鬼愿意重新完成约定。陆安此刻一心两用，一边注意着主持那边的动静，一边在心里暗暗想着各种的可能性。竟然没有注意到自己为了恶魔之眼的连接不断开，一直往山鬼寺更深处走去，此刻竟然已经走到了一栋厢房前。这栋厢房旁种满了一种不知名的黄色小花，看起来有点像是前世的牵牛花，只不过颜色却是极其罕见的黄色。上面的花朵大约有1/3已经绽放，还有2/3还只是含苞待放的花骨朵，花香味隐隐弥漫开来。厢房的门在这个时候突然打开了，道景惠美端着水盆从房间中走了出来。她看见陆安后先是一愣，随后脸上扬起笑意，脸颊上顿时出现了2处甜甜的酒窝。陆拓野先生这要巧啊，是觉得在房间里太闷了，所以出来逛逛吗？陆安有些尴尬的点了点头，毕竟自己一开始找的借口是自己太累了，想回去休息，没想到扭头便又碰见了。我随便走走，看见这花不错就看看。听见陆安称赞花，道景惠美瞬间眼前一亮，兴致勃勃地介绍道：这花呀，可是我专门从花市买回来的。花市的老板说这花很稀有呢，叫做梦幻牵牛花，因为这种颜色在牵牛花中很难出现哦。我每天都有很努力的给它浇水施肥，它们才能长得这么好的。道景惠美指着这些花朵甜甜的笑道。这一刻他仿佛根本不记得什么山鬼寺，什么主持师兄，他的世界中就只有这一方小小的花园。陆安脑海中突然灵光一闪，那主持既然是跟山鬼达成约定会交出某一位女性，却又中途违反了约定，大概率便是因为山鬼
真正想要的人跟主持本身就很熟络，所以才会有不舍的情绪。既然如此，自己只需要了解这山鬼寺中究竟有多少女子，便能大大缩小这一范围。惠美，你们山鬼寺里面有多少女子啊？道景惠美先是一愣，随后捂着嘴痴痴地笑了起来。陆拓野先生真的是常来的香客吗？记性也太差了吧！我们山鬼寺里面只有我一个女子啊。主持师兄说我是被山鬼送到寺庙前的呢，是我们山鬼寺的福星呢。阳光洒在了道景惠美的脸上，看起来格外的清纯可人。陆安却是忍不住皱眉，既然这样，道景惠美应该就是那主持与山鬼达成的约定，只是山鬼为什么想要道景惠美呢？陆安悄悄打出了一道鉴定术，想要查看她的身份。道景惠美，10级僧人。僧人乃是各个帝国都广泛存在的一种生活职业，就算是在华夏帝国也有着不少僧人存在，也只有僧人职业才能在寺庙里面工作。当然了，像是正规寺庙的话，僧人的生活肯定是没有山鬼寺里面的快活，但即便如此，也算是生活职业中混得很不错的一种了，据说工资极高。这道景惠美的身份似乎也并没有任何异常才对。恶魔之眼那边，主持最终如同陆安猜测的一般愤愤离去，手里还提着那床包裹着妇人的被褥。主持与山鬼的约定看样子是告吹了。那么现在问题来了，自己要怎么样才能最大可能性的破坏这处副本呢？陆安可并没有打算正常的杀光怪物通关离开，圣光教堂副本给陆安提供新的可能性。要是能将这处副本完美通关，自己不仅能获得里面的好东西，更会令其他樱花国人在45级的时候损失一个绝好的升级副本。第211章神态。毕竟有一句话是怎么说来着？相对论吗？敌人削弱，那就等于我方加强。能够恶心对方的事情，陆安当然不可能放过。而且说实话，陆安也很好奇，这个副本中究竟能出产什么样的东西。毕竟在圣光教堂中的2件物品都让自己收获颇丰，拥有现在的家底都全靠圣光教堂这个副本。正当陆安想着的时候，那位主持已经回来了，并且他并没有去别的地方，而是径直向道景惠美这里走来。陆安也好奇他究竟是要做什么，于是便没有选择离开，而是继续和道景惠美闲聊着。惠美，他是……主持师兄的声音在2人身后响起。陆安回头望去，发现对方的表情有些严肃，对自己还有着不少的戒备之心。道景惠美惊喜地转过头，板光师兄，你们已经结束了，我还以为你还要再耽误一些时间呢。他就是之前咱们发现的昏迷的那个香客。一听陆安是香客，主持板光的脸色顿时缓和了下来，对着陆安微微施礼，倒并没有再说些什么，而是继续看向道景惠美。惠美，我有些事情找你，你待会儿去一趟我的厢房。好的。道景惠美露出了甜美的酒窝说道。主持板光没有再说什么，而是转过身一步一步地离开了。整个过程中，他的手上都一直提着包裹着女人的被褥，但是道景惠美仿佛没有看见，或者说看见了也并不在意一般。趁着对方转身，陆安偷偷地扔出了鉴定术，想要查看这主持板光的信息。岛田板光50级通灵师，果然和自己猜测的一样，这人确实是通灵师职业，这也就解释了为什么他能够与山鬼进行沟通。等到主持板光离开之后，道景惠美小声对陆安说道：“那我待会就走了，可以帮我一个忙吗？”“什么事儿？”“因为我本来是要去后山喂养一些鸟，要不你帮我去喂一下吧，我现在要去找师兄了。”陆安看着面前活泼可爱的道景惠美，犹豫了一下，便点头同意了。陆安刚刚打出了一道新的恶魔之眼在道景惠美身上，为了确保连接不会被断开，所以自己待会儿可能还需要到处走动，替道景惠美喂鸟是一个不错的借口。见陆安同意后，道景惠美兴奋地从房间中拿出了一个麻袋，里面装着的全部都是一些谷物杂粮。随后他指向后面的一处位置，对陆安说道：“就是那里了，麻烦你了。”陆安下意识地将深渊领域蔓延过去，顿时将那边的情况掌握得一清二楚。他的脸上虽然依旧保持着平静，内心却是恍然大悟。这道景惠美所描述的鸟竟然也是一种怪物，正是陆安在进入这处副本之前曾经见过的人面鸮。这人面鸮并没有其他的作用，唯独只有一个技能比较有意思，那便是能远程跟人通话的幻音。到这里，陆安便也明白了，这个人面鸮想必也是主持板光故意饲养在山鬼寺内的，其作用就是在有人对山鬼的雕塑进行上香祈福时，能用幻音对其产生回应，造成是山鬼像在说话的错觉。通过这种方式来引导大量的香客上香进行牟利，甚至就连那些想要生孩子的妇女，也只有上香上的达到一定数量，新城才会接受到这9位僧人的灌溉。说实话，陆安此刻的内心竟然对这主持板光产生了一丝佩服之情。还真别说，你 TND 还真是个人才，毕竟能够想到利用自己的职业去做成这样一个局，虽然心术不正，但也还是比较难得的。至于山鬼寺之后为什么会破败，无非也就是因为转职已经全面普及了，
各个职业的能力也都被公布出来，那山鬼寺的传说肯定也会有人去质疑，发现是假的。陆安一边向那群人面鸮所在的位置走去，一边通过恶魔之眼偷偷观察着道景惠美那边的动静。并没有等待太长的时间，道景惠美便已经来到了住持的厢房中。推门进去后，里面的景物一览无余。这板光的厢房确实要豪华大气一些，就连里面的采光也好上许多。主持板光双膝盘坐，却已经脱去了上半身的衣物，只露出了有些精壮的肉体，一旁还点燃了一盘香炉，袅袅的烟气弥漫在房间之中。道景惠美迈步进入房间，看见主持这副模样时，他的眼中闪过了一丝惊讶。而旁观着这一切的陆安更是有些震惊，这板光刚刚不是才跟那妇人完成了一次肉体的交易吗？不会现在又要梅开二度对甜美的道景惠美下手吧？陆安的恶魔之眼虽然无法直接察觉到香味，但确实能够看到那香烟弥漫在整个房间中。道景惠美缓步上前，径直地来到了主持板光的面前，随后伸出了她细嫩白皙的手，戳在了板光的额头上。这一刻，她的气势与之前陡然不同，她的语气也变得低沉起来，举手抬足间更是有着一股高贵典雅的气质流露出来。你竟然用这个引魂香强行将我唤出来，所谓何事？板光苦笑道：山鬼神大人，后山的那群山鬼再次索要您的神胎，并且威胁我，如果再不将您的神胎交出去，他们便会围攻我山鬼寺。哦，道景惠美有些不屑地笑了笑，不过是山鬼罢了，你身上有着我的气息，他们不可能反抗你才对，连小事都办不好，要你有何用？还是你这个山鬼寺最近赚的钱变少了，想让我再给你来一次地震？见面前的道景惠美似有生气之兆，板光连忙解释道：不，山鬼神大人，您有所不知，这群山鬼虽诞生于您的怀抱，但他们目前也已经有了他们的王，您的气息并不能抑制住那山鬼王，反而让他更想要抢夺您的神胎。我就是担心他们会做出应激的举动，毕竟您若只是以凡人的身躯存在，只是一个10级的僧人，倘若要真的被那群山鬼抢过去，恐怕后果不堪设想。第212章，今日之战，我们必胜。道景惠美原本有些生气的脸色，这才收归平静，坐在榻榻米的另一侧坐了下来，如青葱一般的食指在桌上不停地交错敲击。你所言可为真，山鬼神大人，您放心，我对您自然是忠心耿耿，天地可见。即便您现在为了孕育神胎无法使用您的力量，我也不敢有丝毫放肆之心。只是那山鬼一族虽跟您同名，但却妄想沾染您的成果，还请您指明道路好，让我为您保驾护航。道景惠美双眼直视着板光，见他的眼神没有任何闪躲，也并不似说谎后，这才缓缓地点头：我明白了。虽然目前我无法直接出手，但你那些后院里的人面鸮都已经被我调教过，只要你用那些山鬼的精魄去饲喂这些人面鸮，他们到时候会帮助你作战的。我不信这一座山鬼死，连山鬼的前几轮的攻击都撑不下来吧。听闻道景惠美还有后手后，板光顿时松了一口气，连忙道：山鬼神大人，您放心，我们肯定会撑过前3轮的攻击，到时候再用这些山鬼的精魄唤醒这些人面鸮，到时候必定无忧。那就好，别让我失望，否则你知道后果的。道景惠美看似随意地说道，板光却是心中一惊，连连点头。眼看着那炷香即将烧完，道景惠美又淡淡道：记得以后把我的雕像修得好看一点，干嘛把我修成那群山鬼的样子，丑死了。是，等这次山鬼的问题解决后，我必请专人替您修改雕像模样。板光忙不迭地说道。咦，主持师兄，你在说些什么？道景惠美一脸疑惑地问道。板光看向一旁的香炉，果然里面的烟火已经彻底燃烧完毕，眼前的道景惠美又恢复到了之前那副单纯可爱的模样，而板光却是感觉整个人都衰老了少许，头发多出了几缕银丝，眼角处更是多出了不少的细纹。他摆了摆手，叹了口气道：没什么事情，你记得将人面鸮照顾好就行。前段时间我听一些香客说，他们进行祭拜的时候都没有再听见山鬼大人的回应。那保证照顾好他们。那还有其他什么事情吗？主持师兄，没事了，你先回去吧。好的。道景惠美蹦蹦跳跳地离开了板光的厢房，在离开厢房前的最后一刻，陆安好像看见板光将那香炉的香灰分成2半，一半吃了下去，而另一半则是涂抹在他自己的身上。见到景惠美离开了厢房后，陆安这才收回了心神，下意识地用手指按摩着太阳穴，消化着刚刚得到的爆炸般的信息。这2人的对话中透露出来了太多的内容，其中有一个爆炸般的信息，便是这山鬼寺所代表的山鬼似乎与那些怪物山鬼根本不是同一种生物。其次，这道景惠美体内竟然是还有着另一个性格，或者说人格，这一部分人格便是那所谓的山鬼神。据陆安的了解，能被冠以上神这个字的都是100级以上的生物，难道说到景惠美体内的另一个人格竟然是一个100级之上的大佬？
不过，即便他是个百级大佬，也能从对话中听出来，他现在的力量应该是无法使用的。陆安不由得有些凌乱，这叫什么事啊？自己是幸运指点满了是吗？刚进入这个副本，副本里面就出现了跟平常副本完全不同的异常情况，甚至自己到现在居然还发现了一个疑似100级大佬的存在。不可能，这个副本需要把这种100级大佬杀掉才能完美通关吧？这也太离谱了！这可跟自己之前见过的圣光教堂副本不一样啊！圣光教堂好歹只需要面对60多级的怪物，这100级谁能对付得了啊？不过，圣光教堂存在的一部分原因，便是为了防止该隐之血引起华夏帝国更大的变动，所以将这种职业限制在了那处教堂当中。那这个山鬼寺的副本是不是为了限制到景惠美而存在的呢？陆安突然感觉自己好像打开了新思路。如果同样是为了限制某一东西或者生物而存在的副本，那自己带出了该隐之血算是结束了那个副本，也就是说自己如果将这个道景惠美带出去，应该就也能结束这个副本吧。陆安越想越觉得自己的想法没毛病，只是如何将道景惠美带出去是一个重点的问题。没多久，道景惠美便晃晃悠悠的来到了人面鸮这边，跟陆安碰头。谢谢你哦，师兄说最近人面鸮状态不好，我要多努力照顾他们了。这个状态下的道景惠美才更接近陆安一开始所见到的他，单纯、善良、无忧无虑的那种。两人在人面鸮这里待了很久，道景惠美除了喂他们之外，还替他们整理了身上的羽毛，以及陪伴他们玩耍。很快，天色便暗淡了下来。陆安也知道这山鬼的攻击即将开始。没隔几分钟，山鬼寺内便响起了急促的钟声。这钟声一声比一声响，接连响了9声。所有山鬼寺内的僧人全部向大殿集合走去。道景惠美更是一脸紧张的表情，对陆安说道：“坏了，这接连9声钟响，意味着咱们山鬼寺遇到了大麻烦，你赶紧回家去吧，别连累了你。”没想到他即便是这种时候，第一反应也是怕连累自己。陆安忍不住笑了笑说道：“无妨，我家离这儿很远，不如陪你一起过去吧。”道景惠美这才跟陆安一起前往了大殿。这大殿便是放有山鬼神像的地方。此刻，那主持板光正盘膝在一块蒲团上，对着其他僧人说道：“今日我山鬼寺注定有此一劫，我们需要抵御住后山那些孽畜的袭击，杀死这些山鬼后，用此物收集起他们的精魄。”板光的手中出现了数个白瓷的广口瓶，递给了众僧人。随后，板光双手合十，脸上十分虔诚地说道：“今日之战，我们必胜，因为我们有着山鬼神的保佑。”第213章，恶魔大军登场，因为我们有着山鬼神的保佑。说完后，主持板光看上了在场中唯一一个不是山鬼寺僧人的人，也就是陆安。陆安知道，按照流程，这个时候便是自己请求加入战斗的时机，在这一点上跟原本的副本资料倒是一模一样。板光主持，我愿与你们一同守护山鬼寺。板光双手合十，对陆安微微施礼道：“如此，那便麻烦施主了。”好在这处大殿只有正前方的大门是可以通行的，左右两边以及后方都有着厚厚的墙壁。根据副本资料所说，自己只需要配合守好这最前方的大门便可以了。陆安的面前也出现了一块任务提示面板，通关副本任务要求：抵御3波山鬼袭击，且山鬼寺众人无一人死亡，一个都不能死。陆安心念一动，沉声道：“你们都到我后面来。”在一众僧人不解的眼神中，莉莉丝率先从他体内走了出来。这些僧人的眼神瞬间就直了，这是何等美妙的性感尤物啊！那盈盈不堪一握的腰肢，那犹如天使一般的面容，还有那令人看得心痒痒的皮鞭。而随后出现的便是莉莉安与爱丽丝，她们两个竟然换上了一身姐妹女仆装，身后的尾巴还被改成了类似猫尾的样子，头上的2个装饰猫耳朵将她们头顶原本的小尖角遮盖住了，下半身更是一条超短的白色裙子以及吹弹可破的黑色丝袜，属于看一眼就能让人激动到想要扑上去撕开那柔软丝袜的程度。而且两女虽然同为猫咪女仆装，但是气质却是截然不同的。莉莉安给人的感觉就像是一只性感高冷的黑色小猫咪，一举一动都在撩拨着人的心弦，令人忍不住想要去做任何可以讨好她的事情，哪怕是付出生命的代价也可以。而爱丽丝的感觉却更加清纯许多，像是一只刚刚学会走路的呆萌小奶猫，晃晃悠悠的向你走了过来。只是因为魅魔天生骨子里藏着的那抹风情，让你甚至都想要对这呆萌的小奶猫下手。爱丽丝调皮的甩动着尾巴，尾巴从陆安的鼻子上轻轻拂过，带着一股诱人的体香。主人，你看，你觉得我这个样子好看吗？陆安无奈抚额，怎么这爱丽丝也被莉莉安给教坏了呀？而身后的那些僧人哪里见过这样的画面？而且大庭广众之下，那个魅魔竟然叫陆安主人，太刺激了，这也太他妈刺激了。随后便是大量的怨魂铺天盖地般飞了出来。现在已经2转的陆安怨魂的召唤数量已经达到了恐怖的60只，他们在大殿上空盘旋着，
伴随而来的便是凄厉的哀嚎声。在之后便是三只面貌狰狞却又露出一丝呆萌的三头地狱犬，紧随在他们身后的便是那三个末日守卫，最后才是那只气势格外强盛的火焰恶魔作为压轴出场。大量的深渊魔物几乎快要将整个大殿填满，而那些僧人更是下意识地蜷缩到了大殿的最里面，瑟瑟发抖。这哪是山鬼袭击啊，这他妈是深渊魔物受潮吧？而且这些深渊魔物的气势为什么都如此强盛？那个板光主持虽然已经达到了50级通灵师的实力，可依旧是瑟瑟发抖，根本不敢力敌。这其实很正常，就算一个现代的50级职业者也不可能是陆安的对手，更别说这山鬼寺的存在都已经不知道是多少年前的。那个时候人们对于职业转职还没有做到全面普及，并且像技能之类的研究也没有那么全面，所以很多职业者都没有办法学会自己本职业的技能，战斗能力自然也就十分拉垮。在陆安的控制下，这些深渊魔物几乎是做成了一堵肉墙，将大殿唯一的正门堵住。既然通关的要求明确提出这大殿这些山鬼寺僧人不能有任何死亡，陆安自然得保证万无一失，否则要是有人真的死了的话，自己的任务经验都得不到，更别提想要完美通关了。很快门外便传来了叽里呱啦的叫声，与陆安之前通过恶魔之眼观察到的一致，只是这些语气变得更加急躁不安。此刻虽然即将战斗，但是陆安还是时刻注意着板光主持的反应，毕竟对方身上很有可能还隐藏了什么自己不知道的东西，这些监测还是很有必要的。在听见外面的山鬼如此急促的嚎叫后，板光忍不住将目光投向道景惠美，表情极其复杂，但是并没有做出任何举动。很快第一只山鬼便已经出现在陆安的视线中，和之前观察到的一致，这些山谷都是身上布满了黑色的毛发，手里提着一根光洁的大棒骨，在他身后更是有着大量的山鬼，其中不乏有一些山鬼的肤色甚至变成了青色，相同的点就是他们手中都有着一根大棒骨，只是青色的山鬼手上的大棒骨看起来更加修长与光滑，甚至上面隐隐反射着蓝色的微光。那三只地狱三头犬的眼睛瞬间瞪直了，这么多大棒骨！为了保险起见，陆安还是向这些青色的山鬼身上扔出了鉴定术。山鬼精英，等级45，力量5000，敏捷4500，精神3000，体力5500，技能大棒投掷，骨裂一击，蛮力，野蛮冲撞，愤怒撕咬。45级的精英怪物，又因为陆安选择的副本为地狱级副本，属性值甚至相比较野外的45级生物高出了许多。不过跟陆安召唤出来的深渊魔物相比，却又有些不值得一提。陆安冷冷地说道：杀！早就已经按耐不住的地狱三头犬芬里斯第一时间扑了出去，三颗头颅分别向三只不同的山鬼咬去，每一口正好咬在那只山鬼提着大棒骨的手上，犬齿用力，顿时连着手臂将大棒骨夺走，再随意的挥动爪子横扫一拍，身边一圈的山鬼都直接死亡。芬里斯满意的收回爪子，吭哧吭哧的咬了起来，那看似坚硬无比的大棒骨在芬里斯尖锐的獠牙下竟也破碎成了一地的骨渣。第214章青角山鬼。刚啃完大棒骨的芬里斯露出了享受的神色，旋即又向那一群山鬼扑去，如同狼入羊群一般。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大棒骨的原因，三只三头地狱犬的战斗欲望都异常的强烈，甚至连其他深渊魔物都受到了这种热情的感染。莉莉丝挥动着手中的皮鞭，每一鞭挥出必有大量的山鬼死亡，紧接着便是一部分山鬼尸体上都会冒起诡异的红光。看着臣服于自己的欲望奴隶，莉莉丝发出了兴奋又动人心魄的笑声。而那群被保护起来的僧人则是已经完全看傻，这位香客也太他妈屌了，这哪里是香客啊，这分明是一位战神。道景惠美的眼中更是一闪连连，这么多强大的深渊魔物，竟然都是由他照顾的那名香客召唤出来的吗？他心中突然涌现出了一股莫名的成就感。幸好当时住持师兄让自己不要管这个晕倒的人，自己也没有放弃，而是将他背到了厢房中救治，不然的话今日山鬼寺恐怕危矣。那板光主持毕竟是50级的职业者，心性比起其他人还是要坚定不少，在经过了一开始的震惊后，很快便反应了过来，旋即拿起手中的白瓷广口瓶，对着其他人喝道：趁现在赶紧收集精魄。其他僧人这才如梦初醒，拿起板光主持一开始交给他们的白瓷广口瓶，收集起已经死去的这些山鬼精魄。这白瓷广口瓶乃是通灵师的一种用来收集精魄的工具，这种精魄其实更像是自己用来召唤深渊魔物所使用的灵魂碎片，只不过都是限制职业使用的。像灵魂碎片的话就只能是深渊术士使用，而这种收集的精魄便是通灵师可以使用的。此刻陆安并没有理会他们，而是享受着经验值快速提升的快感中。越级击杀45级山鬼，额外获得经验加9000，获得材料山鬼的皮毛 X1。越级击杀45级山鬼精英，额外获得经验加10000，获得材料山鬼的皮毛 X1。
获得材料青皮山鬼之毛 X1。精英级别的山鬼比普通山鬼的经验值还要多出1000。对于陆安来讲，这种精英级别和普通级别其实击杀的难度都一样，反正莉莉丝他们都是直接秒杀，自己的经验值更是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向上飙升。陆安看了一眼外面漫山遍野的山鬼，顿时满意的咧开嘴笑了起来。大致估算了一下，等自己将这些山鬼击杀后，加上首次通关的任务经验奖励，说不定自己刷完这处山鬼4副本便能直接升到44级。一个副本提升1级，这个速度已经十分恐怖了。之所以能达成这样的效果，主要还是因为陆安所进入的副本是地狱级别的45级升级副本，而且陆安并不像其他人是组队进入的，而是单刷。正常进入山鬼4副本起码都是6到8人的一个配置，即使因为组队经验有一定的加成，但是毕竟人数较多，经验被均分之后，升级的速度自然会降低许多。一只山鬼在发出凄惨的嚎叫后便彻底死亡。陆安也不忘记测试灵魂之火的获得完整灵魂的可行性。对着一头被怨魂吸至残血的山鬼，陆安举起了手中的恶魔全能，轻声喝道：“灵魂之火！”蓝色的火焰从那头山鬼身上冒出，这只山鬼只觉得体内的5脏6腑都被这火焰融化了。很快，他便没有任何的动静，径直倒在地上。身体上虽然没有任何的伤势，但是灵魂却早已经被烧了个干干净净。灵魂之火从他的身体中消失，转而蔓延到了最近的一只山鬼上，继续灼烧着。陆安有些激动地看向提示面板，越级击杀45级山鬼，额外获得经验加9000，获得材料山鬼的皮毛 X1，没有获得完整灵魂的提示。陆安摸着自己的下巴，看来这灵魂之火必须是对人使用，才能获得完整灵魂碎片。陆安忍住了对身后那些僧人试试的想法，毕竟要是试了，通关条件可就直接失败了。没关系，等自己离开副本之后，相信应该有很多机会可以尝试，毕竟自己可是在樱花国呢。很快，第一波的怪物山鬼怪物便被屠杀一空，浓浓的血腥味弥漫在整座大殿。周围那些僧人哪里见过这等场面，均是脸色苍白，双腿更是有些发抖。板光透过深渊魔物向外面看了一眼，顿时倒吸了一口凉气。虽然山鬼神大人给自己安排了后手，可这后手也需要至少3波的山鬼精魄才能启动。这么多的山鬼怪物已经远远超出了他的想象，更何况这些山鬼的力量还格外的强大，甚至于比他这个50级的通灵师更为恐怖。要是这次没有陆安的帮助，他们山鬼是必破无疑。想到这里，板光恭敬地来到陆安面前，鞠躬说道：“多谢先生的帮助，日后若有用得上我们山鬼寺的地方，还请任意差事。”陆安随意地摆了摆手，自己可不是图这山鬼寺的帮助，毕竟在现实生活中，这山鬼寺早就已经破败了，就连面前的这些僧人，其实说不定早就已经变成了一捧黄土。这山鬼并没有给众人太多的休息时间，很快便组织了第2波怪物发起袭击，而火焰恶魔则是提前算好时间，释放了陨坠，正好卡在第2波怪物准备袭击的时候。这还是陆安第一次见友军释放陨坠，也总算是能好好欣赏这个技能的破坏力。硕大的陨石从天而降，上面更是燃烧着高温的橙色火焰。只听见砰的一声，陨石径直砸入了那些怪物群中，恐怖的高温以及冲击力直接将核心区域的山鬼怪物全部气化，连尸体都没有留下。至于一旁更远处侥幸活下来的山鬼怪物，也同样身受重伤。整座大山都仿佛地震似的晃动了起来，光是这一击便直接将第2波的怪物灭去了2/3。陆安的经验条更是从43级的 51.02% 涨到了 73.45%。正在这个时候，一旁突然传来道景惠美的尖叫声。第215章山鬼王之锤。陆安向声音传来的位置望去，发现道景惠美竟然捂着头尖叫着蹲在了地上，仿佛承受了极大的痛苦。这声音极具穿透力，在陆安听来就像是一个女人在绝望时发出的呼喊，可是落在那些幸存下来的山鬼耳中却好像是另一种意思。只见那些山鬼的表情变得无比的兴奋，仿佛胜利就在眼前一般。陆安还不明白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板光主持仿佛明白了什么，突然脸色一变，猛然冲到了陆安的面前，抓住了陆安的手说道：“别再用刚刚那种陨石攻击了，求你了。”陆安微微一愣，道景惠美出现现在的情况跟陨坠有关，可是陨坠的陨石分明只落在了这些山鬼身上，为什么会影响到他呢？不对，陆安突然反应了过来，这陨石除了落在了山鬼中，同时也算是落在了这整座大山上。陆安的脑海中瞬间想起了关于山鬼寺建立的传说，普遍的说法是认为这座山上发生了地震，导致人们对山鬼进行祈福。如果说并不是地震，而是这座山是有生命的呢？而那道景惠美也被称之为神胎，是否便是脱胎于这座大山之上的呢？所以道景惠美才会因为大山受到攻击而露出如此痛苦的神情，因为她虽然此刻是凡人，但是归根结底她依旧是这座山的一部分。虽然不知道惹怒了这个所谓的山鬼神会是怎样的一个下场，
但是毕竟对方都已经被冠以神字，也就是说起码是100级的大佬，陆安还是决定从轻一点。正当陆安准备让其他的怨魂将剩余的山鬼清理掉的时候，山鬼群中突然传来了骚动，紧接着便是铺天盖地的欢呼声。一只体型足有10米大小的青色山鬼出现在众人眼前，在他身边更全部都是正常体型的青色山鬼。这只巨型山鬼不仅体型更加健壮，就连身上的气势也明显强出不少，手中的那根大棒骨更是已经变成了黑色，那是被无数鲜血染红干涸后才拥有的颜色，看得芬里斯他们口水都快要流出来了。陆安眉头微皱，这是触发了第3波山鬼怪物？不对啊，正常的第3波山鬼怪物就算是在地狱级副本中，应该也只会出现全部都是精英级别的山鬼才对。这个新出现的山鬼怪物体型明显异于其他正常山鬼了，难道是精英之上？此刻道景惠美才刚刚好转少许，住持板光松了一口气，旋即看向了寺庙外。当见到那只巨大的山鬼时，眼中露出了强烈的恐惧之色。那是山鬼王！完了，他一定是被山鬼神大人的气息所吸引，竟然直接出来了。可是精魄还没有收集完成，他喃喃道，仿佛已经在心中为自己等人判定了死刑。陆安皱眉，扔出了鉴定术：山鬼王 BOSS 等级60，力量7000，敏捷6000，精神5300，体力8500，技能地波震击、恐惧之嚎、大棒投掷、骨裂一击、蛮力、野蛮冲撞、愤怒撕咬，还真是那个所谓的山鬼王。看来自己的一些举动还是意外的改变了整个副本的正常进行。这山鬼王理论上之前都从来没有见过他的出场，没想到现在竟然在第3波怪物中便主动出现了。陆安注意到自己的任务面板上通关条件也悄然发生了变化。通关副本任务要求，保证道景惠美不受到任何伤害。陆安眼神微眯，看来这就是新的通关要求了，已经移除了保护山鬼寺众人的要求啊，只要保护好道景惠美即可。看来自己猜测的果然没错，这道景惠美绝对是其中的关键人物。至于保护任务吗？最好的保护就是把所有威胁的敌人全部杀掉。陆安心念一动，莉莉丝的身形瞬间消失，下一刻便已经出现在了那山鬼王附近，手中的长鞭已经蔓延起了蓝色火焰。灵魂鞭挞蓄势待发，而那只山鬼王竟然完全无视了莉莉丝，双眼中只剩下了一个人影，那便是道景惠美。他高高扬起自己手中的大棒骨，想要往地上锤去。陆安嘴角挂起一丝冷笑，地波震击吗？想得到美，通关条件要求的是道景惠美不能受到任何伤害，要真的被你这一击打在道景惠美身上，在这个时候自己失败了，岂不是太可惜？陆安举起手中的恶魔全能冷喝道：灵魂震爆！强横的灵魂之力落在山鬼王的身上，顿时令其身形呆滞在原地，强制被打断1秒。而此刻莉莉丝的长鞭也高高扬起，啪！清脆的声响传来。山鬼王这时候仿佛才注意到了自己身边还有一只飞舞着的魅魔，只可惜已经晚了。下一刻，他身上出现了如同陶土被重力打击后形成的裂纹，整个人像花瓶一般碎裂开来，满天的血肉爆射而出，全部倾洒在了一旁的其他精英山鬼身上。全场鸦雀无声，就连那些怪物仿佛都被吓傻了，呆呆地愣在原地。他们的王竟然就这么领了盒饭？板光更是吃惊地瞪大了眼睛，秒杀了！那可是山鬼王啊！60级的山鬼王竟然都被陆安一个技能轻松秒杀，这也太惊人了吧！陆安神色不变，控制其他恶魔们将剩余的山鬼全部清扫。越级击杀60级山鬼王 BOSS， 额外获得经验加15000，获得装备山鬼王之锤 X1。一个山鬼王竟然只有1件装备，这也太抠门了吧！陆安将装备取了出来，一道金光闪过，山鬼王之锤，品质传说，力量加500。精神加0，敏捷加0，体质加500，被动技能天生蛮力，装备携带者享受 20% 力量的额外加成。陆安顿时眼前一亮，还不错，算是一件力量型职业的强力输出装备。而且最重要的一点是，这件装备并没有绑定陆安，也就是说可以拿出去售卖赚钱。第216章，山不见了。将装备收好后，陆安才迈步向板光主持那边走去。陆安的眼神一直望着道景惠美，其意思已经十分明显。他究竟是怎么回事？虽然陆安已经有了自己的猜测，但是还是想要得到更加确切的肯定回答。板光看了看外面被屠戮的山鬼，心里清楚这次山鬼寺的大劫已然过去。毕竟山鬼王都已经死了，剩下的山鬼自然不可能再发动袭击，甚至他都不需要继续收集精魄了。板光也清楚，以陆安现在的实力，就算是真的转头灭了自己也不成问题。旋即双手合十，
老老实实的讲述起道景惠美的事情。那都已经是10多年前的事情了。那个时候我还年轻，只有10多岁，也并不是僧人，而是一名通灵师，以打猎为生。身为猎人，我们对这座山是很敬畏的。山里的动物都是有着自己的灵性的，就算我们打猎，也不会对小崽子下手。猎人嘛，有的时候打不到猎物也是很正常的事情。不过像我们快饿死的时候，往往都会出现一些特别蠢的兔子，自己撞在树上，或者便是快要老死的野兽会出现在我们家附近。不多，但是正好够我们撑过眼前的饥饿。我们都认为是山神保佑。说到这里，板光的嘴角露出了一些笑意，仿佛想起了那段简单的时光。有一天山里突发了地震，我们都以为是有人触怒了山神。可当我离开家门的时候，我也发现了他。跟他一起的还有一个女性山鬼，她用着山鬼语祈求我收留这个婴儿。这附近只有我一个人是通灵师，所以这也是为什么他找到我的原因吧。只有我能听懂他的话。你应该能猜到的，我把他收留了下来。而那个山鬼也成了我跟山鬼一族沟通的桥梁。凭借着这种特殊的关系，我就建立了山鬼寺。我一直以为他是被山鬼们捡到的奇婴，那段时间日子不好过，很多人家里生了女婴都会抛弃。可后来一次偶然的机会，道景惠美体内沉睡的另一半苏醒，我才明白他竟然是这座大山的化身。而那些山鬼其实在某种意义上是他的信徒，我便将他体内的另一半称为山鬼神，而道景惠美则为神胎。虽然我也不清楚为什么道景惠美为什么会是神胎，这样做的意义又是什么，但是我只知道我很享受跟他一起相处的这些日子，我把她当做自己的亲生女儿来看待。本来一切都很稳定，可直到山鬼一族诞生了他们自己的王者，这新出现的山鬼王对山鬼一族有着极强的号召力，并且他也知道道景惠美的事情，便产生了贪欲。他想要趁着道景惠美还是神胎的时候夺取他体内的力量。板光露出了一丝苦笑，说实话，我就是个骗子，但是骗子也是有感情的。道景惠美是被我一手抚养长大的，看着他我心疼都来不及，又怎么舍得将他交给山鬼王呢？陆安恍然大悟，原来还有这一茬。至于神胎的意义，陆安心里隐约有个猜测。这个世界的规则是不允许超过100级的生物随意出手的，而且这还是陆安已知的，说不定还有其他陆安不清楚的限制。如果道景惠美真的是山神的话，必然超过了100级，自然也会受到这种规则的限制。那么他想通过神胎这种方式骗过规则，倒也不是不可能。只是这一方法似乎并不是特别稳定，以至于道景惠美甚至无法主动掌控自己体内另一半的力量，更别说他的记忆了。难道这里之所以会成为一处副本，便是想要将神胎道景惠美限制在这里吗？还是说有另一种可能性，山鬼王真的将道景惠美抢走，并吸收了他的力量，成为新的山鬼神呢？想到这里的时候，板光突然一把拉住了陆安的手，语气诚恳地说道：你那么强大，可以帮我照顾他吗？我没办法保护他一辈子，而且随着他逐渐长大，也会吸引更多强大的怪物注意，我很担心终有一天我无法保住他。陆安忍不住看向了一旁捂着头蹲在墙角浑身颤抖的道景惠美，那板光更是一副祈求的模样。陆安沉吟片刻，好，反正这也只是在副本中，待会儿副本就结束了，到时候他们也不知道是否还会存在，何必在这个时候拒绝别人的心愿呢？很快山鬼寺周围的山鬼都已经被全部清空，陆安在此过程中也如愿以偿的升到了44级。耳边也响起了系统提示，恭喜达成山鬼寺完美通关，山鬼寺副本就此关闭，所有在副本内人员将即刻被传送离开。陆安微微一愣，这就完成了？不对啊，那自己应该获得的奖励呢？在圣光教堂结束后，自己可是获得了该隐之血这种珍稀物品的奖励，这次就只有一把传说装备就打发了。陆安有些沮丧，不过转瞬间想到自己本来的目的，也就是想要破坏副本，好歹也算是完成了。随着一阵天旋地转的感觉传来，陆安眼前的景物发生了变化，终于回到了现实世界。可是这个现实世界和自己记忆中的好像有些不同，四周传来了喧嚣嘈杂的声音。发生什么事情了？为什么山鬼寺副本突然强制关闭了？可恶，我本来马上就守完最后一波怪物了。山鬼寺副本不存在了。我们这是在哪儿啊？为什么是在平原上？我记得咱们不是在山上吗？咦，就算被强制离开副本，不是应该传送到进入副本的位置吗？怎么会到这里来？等等，你们看！正当众人摸不清头脑的时候，有人指着前方的一群摆摊商人，他们依旧在这里。我们确实是回到了刚进入副本的位置，唯一的区别是那座山不见了。山不见了？原本的山鬼寺是在半山腰上，他们自然也是在山上进入的副本。可此刻整座山都消失了，更别提山鬼寺了。第217章，你答应了住持师兄会照顾我的。就在众人惊慌之时，陆安的手上突然传来了一股极为冰凉之感，被人握住了手。
顿时下意识的望去，陆安突然有些愣住，道景惠美，她真的出来了，而且就在自己面前。此刻她正露出了甜甜的笑容，抓住陆安的手微微摇晃着。你答应了住持师兄会照顾我的。陆安的心里是1万个草泥马奔腾而过，我他妈那是以为是在副本里，谁能想到你还能离开副本呢？虽然说精灵族人是在副本中是可以离开的，可是精灵族的副本本来就和外界的副本不同，那更像是一个世界的通道，而这山鬼寺明显就是刷怪升级的副本啊。道景惠美更是不知道多少年前存在的人物，还好现在激动的人群并没有注意到身边的小女孩，他们都在忙着纠结山鬼寺去哪儿了，以及那座山怎么消失的。陆安有心不管对方，可他将自己的手攥得死死的，而且脸上的笑容依旧如此灿烂。要是这个时候拒绝了他的话，说不定会触怒对方体内的另一半人格，那可是达到了这个世界天花板的实力，别到时候一巴掌把自己给拍死了。考虑片刻后，陆安将道景惠美护在自己面前，用衣物挡住了她的容貌，准备带着她离去。随意的在人群中一扫，陆安愣了片刻，他并没有在人群中看见自己进入副本的时候邀请自己组队的胖子以及他的队友，反而看见了当时被胖子邀请的那名女子。只有他一个人站在原地，并且他的眼神死死地注视着被陆安护住的道景惠美。眼下人多嘴杂，陆安带着道景惠美离开，而那名女子竟然也缓缓地跟了上来。直到走到无人之处，陆安这才停下了脚步。那名女子已经率先问道：副本被关闭是你的原因吧？我刚已经看见她了，她是副本里的人物，不应该存在这个世界才对。陆安知道既然对方已经看见了道景惠美，那便没有隐藏的必要，转过身去，是又如何？你是何人？陆安的话语中带着冰冷之意，要是换作熟悉陆安的人便知道，此刻陆安已经动了杀心。自己来到樱花国本来就是隐藏了身份的，虽然此刻自己已经用面具改变了模样，但是如果被人传出去道景惠美被带了出来，自己的出行也会受到极大的影响。女子听见陆安这么说之后，顿时神情激动，对陆安微微鞠躬道：多谢阁下替我完成了多年夙愿。这下换陆安懵了，什么情况？这跟剧本的内容不同啊。女子抬起头后说道：我叫千一由美，是千一家族的长女，这次来山鬼寺就是为了完美通关，帮助我的祖先摆脱副本困境的。千一？陆安突然觉得这个名字十分的耳熟，似乎之前在哪里听说过一般。突然陆安猛地睁大眼睛，他想起来了，他曾经在住持板光的嘴里听见过这个姓氏，而当时他所称呼的对象是那个去求子的妇女，也就是后来被包裹在被子中的女子。千一由美看见了陆安的神情后，有些不自然的将发絮整理到耳后道：我们家族之人在第一次进入山鬼寺副本后便发现了不对劲，只要有我们千一家族的在副本中，副本便会发生超出正常副本内容的变化，比如说能够自由行走，技能提前解锁。也因此我们发现了我们的祖先已经成为了这个副本的一部分。本来我们都以为这辈子也无法解放祖先，只能任他永远以这样一个屈辱的身份存在副本中，可前段时间华夏帝国副本消失的事情让我们重新燃起了希望。只可惜这已经不是我们的第一次尝试了，依旧没有把握到如何才能完美通关的窍门，所以请接受我们千一家族的友情。说着，千一由美从背包中取出了一块家族信物，递给了陆安。这东西看起来就像是一块三角形的雕塑，倒是没有什么特殊的作用，只是单纯用来当做信物罢了。陆安这时才恍然大悟，没想到这千一由美竟然跟副本还有这么一层关系。看来这个副本想要完美通关，就必须有千一家族的介入，只有千一家族的人在副本中，副本才会在一开始产生那些变化，否则的话陆安根本没有机会去研究如何通关的方法。自己这次倒也算是误打误撞，侥幸成功了。将千一家族的信物接下，陆安此刻对他的戒备心也没有一开始那么强了，便有些好奇地问道：我当时见你跟那个胖子组队了，他们人呢？千一由美笑了笑：他们啊，刚一进入副本便威胁我把身上所有东西交出来，还想让我跟他们发生关系。只可惜他们不知道副本的技能已经解锁，而我也根本不是什么阴阳师啊。说着，千一由美伸出手在脸上一抹，整个人的面容立刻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圆又小的眼睛，小巧的鼻子以及红润的樱桃小嘴，五官小巧平坦，有着像玩具娃娃一般的轮廓，并且陆安有些惊讶地注意到他的职业以及等级信息都发生了改变。千一由美55级傀儡师，竟然是一个55级的傀儡师，这改头换面的能力也太强悍了，不仅仅能改变样貌，甚至连职业信息也能进行伪装。陆安突然为那个胖子感到默哀，你说招惹谁不好，偏偏去招惹了一个55级的隐藏职业。千一由美对陆安此刻丝毫不见外，热心肠地解释道：这改头换面之术本来是用来给傀儡师家的，只不过随着我的技能熟练度突破到3级，也能对我自己以及其他人释放了，还算是一个比较有用的技能哦。陆安突然眼前一亮，还能对其他人释放？
自己虽然有暗金面具可以变换样貌，但是有些碍眼，尤其是自己这个职业，只要超出自己20级的强者都能看清自己的职业。要是能让千一由美帮忙，这一问题便不用再担心了。第218章，这小子果然是个能折腾的主。山鬼寺副本被强制关闭，并且永远不会再度开放的消息，瞬间便传遍了樱花国人。几乎每一个樱花国人都在关注着这件事情。原因无他，山鬼寺副本的消失将直接影响樱花国人在45级左右的升级速度。原本可能只需要刷半个月的副本便能升级的，现在便需要花费更多的时间，而且付出更多的代价。樱花国可不像华夏帝国，华夏帝国就算真的没了一个副本，也有大量其他的副本可以用作备选，毕竟就只是一个升级副本嘛，没有就换。可是樱花国本来就是岛国，其面积本来就小，副本选择就那么多，45级的升级副本本来就只有山鬼寺这一个副本，所造成的影响自然是难以估量的。而且除了副本消失之外，还有另一个令人恐惧的事情，那便是山鬼寺所在的那座大山也已经消失不见。要知道，虽然进入副本的人和大山上摆摊的人都活了下来，可是大山上原本的那些生物，比如说动物植物，可都随着大山消失不见了。如果有一天这么恐怖的事情发生在整个樱花国，整个樱花国人是否会随着樱花国的消失而彻底消失呢？恐惧在樱花国内蔓延，在社交软件上跟山鬼寺有关的话题更是一举冲上了热搜。无数樱花国人都在要求樱花国政府能够给出一个官方的解释。如果这样子下去的话，我们的生命安全根本无法得到保障，必须查清楚山鬼寺上究竟发生了什么。所有从山鬼寺副本出来的人必须全部进行拷问。当时从山鬼寺副本出来的那么多人，没有一个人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吗？不可能，这其中一定有人在撒谎。说起来好像前段时间华夏帝国是不是也发生了类似的事情，他们的副本也消失了。可以寻求华夏帝国的帮助将这个事情搞清楚，否则要是樱花国的所有副本全部都像这样消失的话，那咱们樱花国还怎么在世界上有立足之地？不少聪明的人都已经想到了，华夏帝国也发生过类似的事情，甚至提出建议寻求华夏帝国的帮助。毕竟在他们看来，华夏帝国向来是一个乐于当好人的帝国，即便是他们已经3番4次的挑衅，也依旧认为当他们遇到问题时，华夏帝国仍然会愿意伸出援手。毕竟作为普通民众的他们也无法想象到，他们樱花国的高层对华夏帝国发起了多么令人恶心的袭击。樱花帝国的高层迫于民众的压力，无奈也只能联系华夏帝国，可得到的却是冰冷的4个字：无可奉告。这顿时让樱花国的一众高层气得上蹿下跳。虽然他们也隐隐有猜测，这次山鬼寺的消失应该跟华夏帝国有一定的关系，毕竟他们前脚刚发动了诱导攻击，后脚他们的副本便消失了。这换谁不怀疑啊？只是怀疑归怀疑，又拿不出实际的证据，一切都只是空谈罢了。山鬼寺消失事件注定只能成为一个谜团。可伴随着这件事情的后果，那便是有一部分樱花国民开始主动寻求向外移民的机会。樱花国的高层第一次感受到了华夏帝国的反击。一栋豪华的住宅内，一个样貌普普通通的男子陷在柔软的沙发中，身后还有莉莉丝为他轻轻揉捏着肩膀，莉莉安为他捶着大腿，爱丽丝则是依偎在他的怀里，为他包着新鲜的水果。而另一边还有一个看起来十分柔弱的陌生女子，这个男子自然便是改变了样貌的陆安。享受着魅魔们的伺候，陆安突然想到，不知道下次突破3转的时候能不能将魅魔女皇莉亚召唤出来。哒哒哒，高跟鞋的声音传来，伴随着的还有白豹和三木子的说话声。两人进入房间后，看见陆安先是一愣，三木子迅速进入了战斗状态，还是白老师按下了他的手，示意他放松。白老师自然是已经从陆安标志性的魅魔判断出了陆安的身份，摇晃着肉团来到陆安身旁，他还注意到了一旁的那名陌生女子，笑道：哟，回来了呀，这次你闹出的动静可不小，我们在办事的时候都听说了，快给我讲讲怎么回事。还有你这变脸是什么情况？怎么职业都变成了通灵师啊？陆安笑着将发生的事情告诉了白老师后，白豹的脸上罕见的露出了一丝严肃之色。你是说道景惠美，也就是她，其实是一座山的化身，就是跟随着山鬼寺一起消失的那座山。白老师上下仔细打量着一旁看起来柔柔弱弱的陌生女子，也就是道景惠美。她或许是被注视的不好意思，眼神闪躲，躲在了陆安的身后。陆安轻轻抚摸着她的头发，安抚着她的情绪。自从离开了副本之后，不知道是不是对这个迅速发展的社会感到了强烈的不适应，他对陆安的依赖程度疯狂提升，就像一只受惊的野兽，总是想要躲在自己认为的安全之所。陆安对白老师点了点头，不错，他就是那座大山，目前也就是处于所谓的神胎状态。现在你看见的样子并不是他原本的模样，我让千一由美把我和他都进行了伪装，这伪装的效果很不错，至少没有人能从他现在的样貌认出来他是道景惠美，所以还需要华夏这边帮他也做一个假身份。白老师点了点头，
我明白了，不过这件事情太大了，我没办法自己做主，我需要跟孙老联系确认。说完后，白老师便取出手机联系了孙老，将陆安这边的情况全部说明后，孙老那边也陷入了沉思，这也是他第一次听说神胎这个观念。片刻后，孙老缓缓开口说道：“依旧按照我们一开始的计划，以陆安为主导，他需要就去办。至于神胎的事情，我会去查查看相关的信息。”挂断电话后，孙老在办公室笑了起来，这小子果然是个能折腾的主。第219章，陆哥哥，吹得我好舒服啊！电话这一头的白老师挂断电话后，看向陆安。刚刚孙老所说的话有着极深的含义，所有事情都可以以陆安为主。对陆安竟然已经如此信任了吗？白老师缓缓说道：“替他伪造身份的事情不难，不过你想好怎么处置他了吗？”陆安点点头，现在我们还不清楚神态究竟能做到些什么。从表面来看，他就只是一个10级的僧人，在无法确定他对华夏帝国是否会威胁之前，他暂时就先跟着我吧。这样也好。白老师坐在沙发上，晃动着2条黑丝大长腿。本来他还担心陆安年纪太小，对于这些事情处理得不够深思熟虑，但现在来看是他自己想多了。那你们呢？你们的任务怎么样了？不算很顺利，德古拉家族在这边的驻点已经转移了，我们手上的信息是假的，真正的位置还在调查中。三木子的神情有些羞愧，抱歉，白老师，是我这边情报收集有误，但是你放心，我已经安排手下兄弟去找了，应该很快就能找到。三木子在樱花国这边控制了一个地下组织，勉强算得上一个小黑帮的老大人物，当然这里面肯定少不了华夏帝国的帮助。好的，我明白了，那接下来我的安排就是去八尺夫人副本是吗？白老师笑着点头，你自己安排就可以了。陆安也不知道孙老刚刚说了些什么，但似乎白老师他们对自己好像更加信任了，至少不会强行安排自己的去处。既然如此的话，那要不要去这边的神社看一下呢？陆安无意瞥到了放在桌上的副本资料。八尺夫人副本 BOSS 为传说中的生物八尺夫人，身材高大，对年轻男性以及未成年男性尤为喜欢。此副本进入限制，仅可男性进入，在副本中必须小心八尺夫人的欲望攻击，一旦沉沦便会被吸干精气死亡。除此之外，副本难度并不高，里面更是有着大量的衍生怪物，适合升级。陆安顿时眼前一亮，还是先去八尺夫人副本吧，倒不是为了见识小孩开大车，只是单纯的想要升级罢了。白老师一听陆安的打算，顿时捂着嘴笑了起来。男人啊，真的都是这样，牡丹花下死，做鬼也风流是吧？陆安不置可否的扬了扬眉。行吧，那你去八尺夫人副本吧，我这边也还有其他的事情要处理。今天天色也不早了，今晚先休息一晚，明天一早9点我会让三木子安排司机送你过去。好。陆安这才向给自己准备的房间走去，可他发现道景惠美竟然也寸步不离的跟着自己。陆安对他说道：“你的房间在这里呢，先休息一晚上，明天我们再去另一个副本。”道景惠美摇了摇头：“我想跟你在一起，一个人的话我害怕。”看着他这副模样，陆安突然有些心软。说到底，正常状态下的道景惠美也只是一个10多岁的女孩子啊，在他的认知中，或许就是他突然从原本的世界跳脱了出来，并且发现自己都已经经过了不知道多少年的时光，各种现代化的物品让他根本应对不过来。那好吧，那你可以来我的房间睡，但是你只能睡沙发。道景惠美顿时眼前一亮，连连点头。在房间中，陆安耐心地教他如何使用各类的洗漱用品，以及取出了一套黑色的睡衣。除此之外，还有另外几套更符合现代人穿着的服装也放在了房间里。因为道景惠美是从山鬼寺中直接过来的，所以她身上的衣服都还是僧人的服饰，并且是很多年前的。如果不更换的话，很容易引起别人的无端的猜想。这些都是三木子专门让人去买的。不得不承认，三木子在这些事情上考虑的都十分周到详细。即将进入浴室的道景惠美显得有些紧张，就像是要上场搏斗恶龙的勇士一般。虽然陆安都已经把大部分器械都已经教过他如何使用，但在他看来，这些东西还是太过复杂了。很快，陆安便听见了稀里哗啦的水声。陆安这才意识到一个问题，也不知道三木子这房间的设计是怎么做的，为什么浴室的门竟然是半透明的？虽然是磨砂材质，无法看清里面的全貌，但正是那种朦胧的感觉，反而更加的诱人。陆安下意识地低下了头，将注意力分散到其他事情上，但是脑海中却还是会想起刚刚所看到的那曼妙的身姿。别看他年纪小，但是真的大。突然里面传来了一声惊呼：“怎么了？”陆安关切地问道。太烫了。陆安连忙提醒道：“你把水温调节一下，不要全部用热水，那样很烫。”说完后，里面半晌没有声音，只能听见水噼里啪啦落在地上的声音。怎么样，弄好了吗？我不会弄。道景惠美有些束手无策的声音响起。看来一次性能掌握使用热水就不错了，
想要将热水调整到合适的温度，对于他来说还是太难了。那我进来帮你调了。好。陆安用左手捂着自己的眼睛，右手推开浴室门，贴着墙壁摸到了热水的开关，不断调整着合适的水温。这个温度可以了吗？道景惠美赤裸着身体站在浴室的一角，甜甜的笑道：谢谢陆哥哥。陆安捂着眼睛离开了浴室，到外面连喝了几口水。过去了差不多半个小时后，穿着一身黑色真丝睡衣的道景惠美从浴室中缓缓走出，她浑身都是湿漉漉的，就连头发上还是晶莹的水珠，脸颊上更是因为热水烫得有些发红。陆安叹了口气，随即让她坐在自己面前，拿起了吹风机为她吹干头发。看来这道景惠美距离能独立生活还有很大一段路要走啊。道景惠美感受着吹风机中呼出的热风，脸上有些欣喜道：陆哥哥，吹得我好舒服啊。舒服就好，以后不能有这么多水在身上睡觉哈，必须弄干了之后才能睡。谢谢陆哥哥帮我。第220章八尺夫人副本。很快他的头发变干了，陆安便自己去洗漱了。洗漱结束后，陆安穿着一身简单的睡衣上床准备休息，而道景惠美则是已经窝在了沙发上。或许是白天太累了，陆安这一晚睡得很舒服，一夜香甜。第二天一早，陆安睁开眼睛，映入眼帘的便是长长的睫毛。不知道是不是睡得太香甜，做了一个好梦，他的嘴角还挂出了2个浅浅的酒窝，整个人以一个夸张的姿势挂在了陆安的身上，一条白皙的大腿挂在了陆安的腰上，夹得死死的。陆安心中一惊，迅速坐了起来，检查自己身上的睡衣，还好所有衣物都在，自己没有干出什么禽兽的事情。道景惠美也被这个动静弄醒了，缓缓地睁开眼后，对着陆安惊喜地说道：早上好啊，陆哥哥。陆安人都不好了，你怎么会在这里？你不是在沙发上睡觉吗？我睡不着，那个沙发太软了，我以前在寺庙里面睡的床都可硬了，那个沙发睡得我腰疼。道景惠美有些不好意思地说道：那我昨天晚上看你睡得很香了，我就没有叫醒你上来睡了。陆安也迅速地冷静了下来，确实他以前一直睡的是那种硬木板的床，突然睡沙发会有不适应的情况，再加上他所处的那个年代，既然连生子这种事情都能干得出来，上床跟自己一起睡倒好像也是很正常的事情。陆安想了想便不再言语，只是对他说道：待会我会让三木子把这边换上一架硬床。两人简单洗漱完毕后，三木子安排的车辆便已经到达，两人上车很快便来到了这八尺夫人的副本集结处。其实对这个副本，陆安单纯是抱着猎奇的心态来的，看起来这个副本应该更像是属于单纯的副本，不存在完美通关的那种。道景惠美在车上十分的兴奋，不停地向车窗外看去，看着外面那些陌生的景物，只觉得与自己曾经生活的差距实在是太大了。到达副本处后，这处副本的集结点比陆安见过的任何一处副本集结点的人都还要少上许多。毕竟这八尺夫人的副本本来就算是比较冷门的，其限制条件较多，光是性别这一项都已经卡死了许多队伍。毕竟有不少队伍中的辅助职业都是萌萌的奶妈，要是临时组成队伍，默契度不够不说，也不知道对方抱着什么心思。另外一个原因是，那些有家室的战斗职业者多半会因为考虑到自己伴侣的想法，避开这八尺夫人的副本。再加上它的危险程度是远超于其他副本的，所以选择的人自然就少许多。直到这时，陆安才想起来一件事情：八尺夫人的副本是仅限男性进入的，而且副本是有着等级的要求，至少也得是40级以上的强者才能进入。道景惠美只有10级，而且还是女性，真的可以进入这处副本吗？想不通的陆安只能先试试，实在不行的话，便只能让三木子安排的司机再将他送回住所。只是这样一来的话，难免又得耽误不少的时间，毕竟道景惠美对人世间的一切还有些陌生。抱着试试的想法，陆安与道景惠美进入了组队状态。两人这特殊的队伍也立刻引起了其他人的注意。哎，他怎么带了一个20级的通灵师来这儿啊？而且还是个女生，是不知道这里副本的规则吗？怕不是，本来想找个无人的地方野战吧，结果误打误撞的来到了这里。禽兽啊，那个女生还那么小，这可不行啊！为了不暴露，陆安不仅让步行千一更改了道景惠美的模样，就连她的职业与等级也同样进行了修改，换成了在樱花国比较常见的战斗职业通灵师，只不过等级并没有设置的太高。在他们的一众议论声中，陆安触碰了副本集结漩涡。出乎陆安意料的是，竟然显示可以进入。难道这等级以及性别限制对神态都是无效的？陆安脑海中闪过了这样一个念头，一边触碰着漩涡，一边看向道景惠美。陆安在她身上突然看见了一层淡淡的金光，这金光仿佛在她体内孕育，蕴含着神秘莫测的力量。这也使他无视了这一副本规则。既然可以进入，那陆安便放心了，直接果断选择了副本难度地狱级。陆安倒并不担心道景惠美的安全问题，毕竟是个神胎，要是真的遇到危险的话，陆安相信他体内的那种力量不可能不出手的。
说不定那个时候才能见识到他真正的能力呢。陆安跟道景惠美的身形从副本漩涡前突然消失，而原本开玩笑打趣的那些人纷纷不可置信地揉了揉自己的眼睛，怀疑自己是不是看错了。我去，是我看错了吗？为什么那个女生可以进入副本？等等，难道说这个女生这个人看似是个女生，实则是男扮女装？这不合理吧？而且就算她真的是个大屌萌妹，那她的等级也不满足副本进入的需求才对啊。你们不知道有傀儡师这种职业可以修改等级信息的吗？说不定就连对方的美貌也是捏造出来的呢。少见多怪，乡巴佬。一个生活经验阅历明显要丰富许多的中年男子一边抽着香烟，一边不屑地嘲讽道：只可惜他们都猜错了，谁能想到道景惠美竟然会是一个神胎呢？而陆安这边与道景惠美一同进入副本后，眼前的景象立刻被刷新重置。陆安发现自己似乎来到了樱花国的一处村庄之中，村庄中的建筑都十分具有本土化的气息，比如像居酒屋，还有汤面馆、寿司店，还有两旁的住宅。唯一令人觉得毛骨悚然的便是，这处村庄好像已经有了数十年没有人居住过的感觉。所有店面的招牌全部被风雨腐蚀，显得破烂不堪。道景惠美下意识地躲在了陆安身后。第221章，老老实实的出来受死。这里是哪里啊？陆哥哥，我好害怕。别怕，该害怕的可不是你。陆安随口安慰道。话音刚落，面前那条街道上突然泛起了白色的大雾，雾气浓郁，仿佛一头怪兽一般，迅速将街道上的所有建筑全部吞噬。很快，两人的面前都只剩下白蒙蒙的物体。担心有怪物偷袭，陆安已经将恶魔大军们提前释放了出来。看着一众恶魔挡在自己身前，道景惠美这才觉得安心许多。陆安脸色平淡地看着不断翻滚的白雾，这处副本可是十分简单暴力的，按理来说应该很快便会出现怪物攻击。突然从白雾中传来了一声女人的娇笑声，这声音极具感染力，令人忍不住想要随她一起笑起来。还有高跟鞋传来的哒哒声，高跟鞋的声音有些杂乱，仿佛同时有好几个八尺夫人存在一般。白雾翻滚，一袭白色晚礼服、黑色宽檐帽的八尺夫人迅速从迷雾中走了出来。虽然被帽檐挡住了她的脸，却也依旧能感受到她身上散发着独特高贵典雅的气质。鉴定术扬手打出，八尺奴，等级48，力量3000，敏捷5000，精神6000，体力5500，技能精神幻象，自残袭击。只有2个技能。诧异的陆安注意到了他的名字，八尺奴，这不是八尺夫人。眼前的八尺奴猛然抬起头，露出了一张干枯瘦弱的脸，眼窝已经深深地陷了进去，眉毛枯黄，颧骨都几乎是贴着皮肤一般。从他的模样隐约能感受到，似乎是一个男性，确切的来说，应该是一个被榨干的男性。八尺奴伸出干瘦的手指，就要释放精神幻象。这个技能虽然并不算特别强力，要是被击中的话，虽然伤害会被由恶魔们承担，但是陆安也难免会感到头晕目眩、恶心想吐的感觉。陆安自然不会给他这个机会，莉莉丝早就准备好的皮鞭重重挥下，啪！八尺奴的精神幻想还没来得及释放出来，便已经去世了。越级击杀48级山鬼奴，额外获得经验加10500，获得装备八尺奴之一 X1。陆安好奇地取出了这件衣服，查看属性后，顿时连道晦气。八尺奴之一，品质普通，体力加100。备注：只有八尺夫人的男宠才会得到这件衣服，穿出去倍有面子。还倍有面子，这不就是耻辱之一吗？传出去让别人知道你是八尺夫人的男宠，而且好歹也是一个48级的副本，爆出了普通级别的装备，八尺夫人混得这么惨吗？愤愤地将装备重新塞回背包。虽然只有普通级别，但蚊子腿也是肉啊。很快，白雾再次翻滚，接连数十个八尺奴从雾气中跳了出来。道景惠美紧张地抓住了陆安衣角，这些怪物看起来实在有些丑陋。陆安倒是露出了玩味的神情，没想到这八尺夫人竟然还喜欢玩这种调调。这些新出现的八尺奴身上穿着的也全部是白色晚礼服，加上黑色宽帽檐。真不知道这八尺夫人是对自己的衣品有着绝对的自信，还是认为这样的男人才是她的心头好。这些八尺奴攻击手段十分单一，其中一半都伸出了干枯的手指，想要释放精神幻想，而另一半则更为夸张，他们竟然直接撕下了自己的左臂，嘴上振振有词。陆安心念一动，恶魔们迅速扑了上去，才10多个八尺奴，甚至都还不够他们瓜分的。穿着一身蓝白水手服的爱丽丝露出了失望的神色，她就是距离太远了，根本没赶上这些八尺奴。陆安笑道：别着急，后面肯定还有的，要是一直都没有你的份，晚上回去我单独奖励你。爱丽丝眼前一亮，顿时美滋滋地站在一旁，连皮鞭都竖在身后。之后果然又在她身边出现了一波八尺奴。
其他恶魔一拥而上，爱丽丝则是慢条斯理地取出皮鞭，又整理了一下身上的衣物，这才抬起头看向刚刚出现八尺奴的位置。哎呀，好可惜啊，又没赶上呢。陆安只能无奈扶额。一旁的莉莉丝咬牙切齿，年纪轻轻就已经会用套路了，不知道跟谁学的。同样穿着蓝白水手服的莉莉安疯狂点着头，不错不错，我发现真不能小看爱丽丝，下次我不给她买衣服了。正当三姐妹相互大闹的时候，白雾中再次传来了无比清晰的女人笑声。好强啊，我好喜欢啊，而且还这么年轻，我最喜欢年下了，快来成为我的一部分吧，钻进我的身体，驾驭我，玩弄我。这声音中似乎带有强大的蛊惑之意，陆安的眼前甚至都出现了一张虚幻的面容，性感的烈焰红唇，以及细腻光滑的皮肤，还有那风情万种的眼睛。尽管陆安心里知道他是副本的 BOSS 怪物，可内心依旧会升起一丝欲望，这便是八尺夫人的恐怖之处。他的一举一动都会引诱男人成为他的裙下之人。正常进入这出副本的队伍，其实每到笑声响起的时候，都会打起10000倍的注意力，就是为了避免被勾走了魂。一旦在这个时候产生了不可控制的想法，那么在这个人的身后便会突然从白雾中伸出一双白皙的手，将他强行带入迷雾中。等再次出现的时候，便会是一副被榨干的模样，身上更是穿着八尺奴衣服。没有人想知道他在短短的时间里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还好这八尺夫人虽然拥有着蛊惑人心的力量，但是仅仅局限于人类，不论是蛊惑的强度还是涉及的范围，都比魅魔差远了。魅魔的魅惑可是无视物种、无视性别的强力技能，经常跟魅魔打交道的陆安自然对这种蛊惑有着天然免疫力。陆安笑了笑，抱歉啊，虽然你长得还算不错，不过跟我家莉莉丝、莉莉安、爱丽丝相比还是差太远了，所以你还是老老实实的出来受死吧。第222章，只要不停的羞辱他。听得陆安的夸赞，莉莉丝他们脸上都乐开了花，都恨不得马上把手上的皮鞭变成一张床。与他们相反的是，浓雾中八尺夫人气恼的怒吼，这还是他第一次在副本中被人如此挑衅。以往别的男人在这个时候要么沉沦为自己的玩物，要么集中所有精神抵抗着自己的魅力，这两种表现的男人都是他想要的看见的，都是对他美貌的认可。可现在这个新出现的男子不仅仅是带着一个女人进来的，而且他还公然羞辱自己。八尺夫人气坏了，你可以打死我，但是你不能侮辱我的美貌。身处迷雾中的八尺夫人眉头微皱，男人得罪我可是要付出代价的。白雾剧烈翻滚着，仿佛是在酝酿个大的。紧接着超过了100只的八尺奴从白雾中跳了出来。陆安突然咧开嘴笑了，没想到自己随口说了2句，竟然还有这种效果。正常这处副本中每次出现的怪物数量都是稳定增长的，想要一次性出现这么多八尺奴，至少是5波之后才有可能。原来只要惹怒了八尺夫人，让她失去戏弄猎物的兴趣，便能享受更快通关的待遇，这也太棒了吧。一众恶魔纷纷围了上去，将这么多的八尺奴围了起来。此刻怪物数量众多，就连爱丽丝取出了皮鞭准备攻击。这次毕竟有这么多的数量，难免有漏网之鱼。有一个距离最远的八尺奴在撕扯下自己的胳膊后，念念有词地释放了自残袭击。他手中的那半截胳膊突然如同指挥一般消失，距离他最近的爱丽丝、芬里斯以及一只怨魂身旁突然都凭空出现了那截干枯的手臂。这手臂的指甲突然变得无比修长，仿佛是无柄锋利无比的利刃一般，向他们狠狠抓下，对他们仨造成了强制的易伤害。随后芬里斯摇了摇头，一口咬掉了那只八尺奴的脑袋，结束了这最后一击。爱丽丝来到陆安面前，瘪着嘴，眼里隐有泪光闪烁。她指着自己被攻击的小腹处，主人，痛痛，要奖励。芬里斯狗都傻了，下意识地看了看自己被攻击的后腿处，难道我失去了痛觉？其实刚刚那一击已经被自己造成了严重的伤害，所以自己才感受不到。似乎是为了增强自己的说服力，爱丽丝一把将刚刚同样遭受攻击的怨魂拉了过来。这怨魂的神智本来就不高，在爱丽丝的淫威下疯狂地点着头。看爱丽丝这反应，芬里斯更傻了，他的小脑袋瓜根本不足以理解爱丽丝为什么要这么做，只能猜测道：坏了，我不会是绝症了吧？旋即也满地打滚起来。见芬里斯也很痛苦的样子，爱丽丝先是一愣，旋即挺起胸膛，仿佛是在对陆安说：你看，我们3个都是伤员了。陆安嘴角一抽，有没有搞错呀？那一击连你的皮都没刮破呀。好了好了，晚上回去奖励你，加倍奖励你。爱丽丝脸上的委屈顿时一扫而空，兴奋地回头对着2个姐姐比了个耶的姿势。莉莉丝与莉莉安相互对视一眼，什么都没说，但又好像什么都说了。旋即2女均是挪动着妖娆的身姿向陆安走了过来。主人人家也要吗？主人人家也要吗？好好好。爱丽丝的笑容瞬间呆滞在脸上。莉莉丝与莉莉安2女回头冲着爱丽丝微微挑眉，仿佛在说：
跟姐姐斗，你还是太嫩了。白雾中再度传出了声音，只不过并不像之前的那般笑声，而是单纯的愤怒之声。竟让在我的地盘上挑逗别的女人，你这是在找死！陆安沉吟片刻，瞧懂麻袋，她们并不是女人，而是魅魔，比你不知道高尚多少档次了好吗？啊！给我死！白雾中传来了八尺夫人癫狂的声音，浓雾一阵涌动，从里面跳出了一群赤身裸体的男人，他们的等级都是48级左右，偶尔也能看见50级的，职业就五花八门了，所有在樱花国存在的职业都有。陆安也算是看明白了，这八尺夫人不知道有什么怪癖，勾引男人成功后便不断榨取男人的精元，直到最终对方完全被榨干，成为行尸走肉后，他便会给对方穿上和自己一样的衣服，就像是收藏傀儡娃娃一般当作收藏品。这些人应该便是以往在八尺夫人副本中沦陷的战斗职业，跟之前八尺奴相比，战斗的难度也高上了许多。只可惜这个难度是相对的，对于普通挑战者，光是面对这么多样的职业强者恐怕都是个问题，但放在陆安身上却完全不存在。陆安淡淡的说道，全部杀了吧。再到景惠美震惊的眼神中，即便是这些拥有本来职业的强者，在强大的恶魔大军下也只能被消磨得干干净净，一点不剩。浓雾中传来了八尺夫人震惊的声音，这不可能，怎么会有人才44级就这么强大？突然他的话锋一转，声音突然变得柔软妩媚起来。这么强大的男人，真不知道在床上会是怎样的表现，不知道是什么味道呢。陆安的双眼直勾勾地看着面前的莉莉丝他们，内心坚如磐石，根本不会被八尺夫人动摇。莉莉丝痛骂道，老妖婆，就你这种货色还想试试主人的味道，心里没有逼数是吗？莉莉安也讥讽道，真恶心，把男人都吸成这样了，你是吸尘器吗？这么能吸？爱丽丝张了张口，发现想说的都已经被两个姐姐说完了，一时语塞，不知道该说些什么，只能附和道，就是就是。八尺夫人怒极了，虽然隔着浓雾，但陆安都仿佛能感受她近乎扭曲的面容。此刻她气得浑身发抖，根本没法维持自己高贵冷艳的模样。无知的女人！浓雾不断翻滚，从中源源不断地走出了八尺奴以及那些赤身裸体的男人。陆安顿时眼前一亮，果然只要不停地羞辱他，他就会源源不断地产生新的怪物。第223章八尺夫人之貌。突然陆安看着莉莉丝陷入了沉思，这种奇怪的属性怎么意外的感觉有点眼熟呢？不过眼下并不是思考这件事情的时候，四周源源不断地冒出了八尺奴以及赤身裸体的男人们，恶魔大军犹如狼入羊群一般扑了上去。只有火焰恶魔以及冰灵在陆安身边远程进行着输出，这些怪物的数量源源不绝，其实正常副本中这种场面应该是在最后关头才会出现，谁能想到因为陆安多次惹怒这个八尺夫人，竟然让这一副本步骤加快了许多。要是换作常人来，自然是要命的事情，毕竟怪物的总数量还是不变的，但他们却没有了缓冲时间，需要不停地面对怪物袭击，就算是一个经常配合的小队，面临这种情况，恐怕也只有立即而亡这一可能性。但这对陆安来讲却是一件大喜事，替自己节约了大量的时间。至于群战，陆安可从来没担心过群战。看着怪物群中出现的男人，陆安突然突发奇想，既然他们的职业都还没有转化，那么在某种意义上，他们是不是依旧还属于人类呢？既然上次自己已经在山鬼寺测试过灵魂之火，对怪物释放无法获得完整灵魂，那要是对这种依旧保留着人类特征的怪物呢？陆安说干就干，让怨魂将一个赤身裸体的男人吸至残血后，陆安举起恶魔全能，冷冷道，灵魂之火。蓝色的火焰瞬间在其体内熊熊燃烧，他忍不住弯下了腰，发出阵阵痛苦的嘶吼，口水更是不受控制的不断滴落。很快他的血条便彻底走完，也预示着他的生命走到了终点。陆安的耳边也响起了相应的提示，获得材料灵魂碎片 X1。 看来这种人形的怪物果然还是不行吗？是因为他们的灵魂都已经残缺了吗？陆安大胆猜测道。眼前的这些赤身裸体的男人虽然依旧有着作为人的战斗职业，也能释放相应的技能，但是整个过程都十分呆滞，就像是一个被设定好的程序，根本没有自己的意识。有些失望的陆安不再尝试，前面的恶魔们还在大肆击杀着这些怪物，尤其是莉莉丝他们这3只魅魔，本来属性值就异常的强悍，在拥有了欲望奴隶的之后，更是大规模群战的发动机。一只只浑身冒着红光的欲望奴隶站了起来，这些欲望奴隶自然已经摆脱了八尺夫人的控制，转头攻向了其他怪物。白雾中八尺夫人似乎更加气恼了，这种与抢走她的爱人无异，哪个女人能接受这种事情呢？浓雾中传来了阵阵波动，陆安打起精神，按照副本的进程，这应该便是八尺夫人要出手了。果然八尺夫人突然出现在陆安身后，
他的双手上修长锋利的指甲闪烁着锐利的光泽，猛然向陆安身体抓下。这也是八尺夫人常用的攻击套路了，利用白雾的特性进行位置的隐藏，偷偷转移到目标的身后，再发起致命一击。只可惜陆安既然已经有所准备，又怎么可能让他的手呢？心念一动，陆安身旁的火焰恶魔嘴角突然咧出了一个夸张的幅度，烈焰抗拒瞬间释放，一轮火圈从火焰恶魔身躯上荡开，火圈接触到陆安以及冰灵儿的时候便主动的散开，可一接触到八尺夫人时，顿时爆发了极为恐怖的伤害，甚至连烈焰抗拒的击退效果都还没来得及发挥，八尺夫人的血条便瞬间见底。他的眼中充满了震惊之色，这个火焰恶魔比起自己的等级还低上3级，竟然能用一个保命技能就把自己给秒了，这是什么恐怖的伤害？只不过这个问题他再也找不到结果了。他缓缓合上双眼，倒在地上。伴随着他的死亡，原本还在源源不断出现的八尺奴怪物们突然停止了动静，就好像提线木偶突然被剪断了线一般，纷纷倒在地上。陆安的提示信息疯狂地刷新起来，这些怪物的死亡也属于击杀判定，所有的经验值全部都正常叠加到了陆安的身上。陆安的经验值更是迅速暴涨，从刚刚的44级 81.23% 直接突破到了45级 0.38%， 接近涨了 20% 的经验值。看起来很夸张，不过毕竟陆安乃是一个人刷的高出3级地狱级副本，能有这样的涨幅也很正常了。至于八尺夫人爆出了什么东西，陆安在提示面板上找了半天都没看见，毕竟一次性刷新了太多内容，所以陆安干脆去背包空间中看看有什么新增的物品。很快陆安便露出了玩味的神情，除了有着一整套适合刺客职业穿戴的罕见套装可以用来卖钱之外，最后这一件物品就有些意思了。八尺夫人之帽，特殊道具，特殊效果，可将自己变换为八尺夫人的模样，1天可使用1次，持续时间1个小时。这是八尺夫人1日体验卡。这八尺夫人单纯从颜值上来讲倒也还算不错，就是不知道莉莉丝他们能不能用这东西。虽然莉莉丝他们好像都没用过别的装备，但是这个是特殊道具，又是可以戴在头上的服饰，应该可以使用吧。陆安将帽子递给了莉莉丝，莉莉丝有些好奇地戴上了这顶帽子。一阵白色的浓雾突然从帽子中倾泻而出，将莉莉丝的身躯覆盖其中，里面传来了莉莉丝有些惊讶的声音。伴随着浓雾散去，一个活生生的八尺夫人便出现在陆安的面前。莉莉丝晃动着自己的新身体，胸前的2块比自己之前的魅魔身躯还要大不少，一双火辣的朱唇轻启道：“主人，你看这样好看吗？”陆安双眼都瞪直了，这八尺夫人样貌以及身材都是人间极品，有着高贵冷艳御姐的感觉，此刻更是有着魅魔的特殊魅惑气质加成。要是真正的八尺夫人能有这种水准的话，陆安估计这个副本应该就彻底没有人敢来了，毕竟有死无生啊。八尺夫人笑着转过身，露出了丰腴的身姿：“还请主人惩罚调皮的我哦。”第224章樱花神社，给我破！1个月后，陆安已经将八尺夫人的副本刷烂了，3个魅魔更是人手一顶八尺夫人之帽，甚至连未来魅魔的帽子都已经准备好了。除此之外，陆安还刷了其他几个副本，只可惜除了3件传说品质装备的收益之外，并没有达成完美通关。这种完美通关实在是太考验运气了，除非是天时地利人和，否则很难做到完美通关。升级的时间到这里也短暂的告一段落。华夏帝国参加世界联赛的成员应该这几天就要到樱花国了，陆安直接在这里等着与他们会合即可。不过陆安也成功的在昨天达到了50级的恐怖地步，这个升级速度十分惊人，简直是令人瞠目结舌的地步，就连白老师都没想过陆安竟然真的能做到。两人经过了一番乔装打扮后，来到了樱花国的神社。这里是陆安一直想来的地方，当然不是为了来搞破坏，而是为了将这个地方彻底毁去。这座神社中供奉着樱花国的战士，其中大部分都是曾经侵略华夏帝国10阵亡的官兵，到现在他们依旧不曾承认他们曾经做过的令人发指的事情，更是将这些官兵当作英雄一般的对待，简直是将华夏帝国视若无物。看着近在咫尺的樱花神社，两人虽然还没进入，但是已经能感受到樱花神社上还布下了极为强大的防御阵法。白老师轻声问道：“你打算怎么做？”自从孙老让陆安做决定后，白豹便从来没有插手过陆安的决定，只会默默地守在陆安身后，帮他完成他想做的事情。陆安嘴角咧开了一丝笑容，当然是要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两人所处的位置十分偏僻，并没有人能注意到他们的踪迹。在陆安的控制下，接连3个火焰恶魔从陆安体内走了出来。既然已经知道完整灵魂的获得条件必须是人类的情况下，陆安很轻易的便找到了樱花国当地的几个黑帮，将其剿灭，既帮三木子进一步扩大了势力范围，同时也让自己积攒了足够的完整灵魂。感受着3个火焰恶魔身上传来的恐怖气势，
白豹的脸色都有些苍白。还好知道这3个家伙都是自己这边的人，否则白豹都已经想要带陆安逃命了。白老师，你看见过流星雨吗？白豹微微一愣，还没说话，便已经感受到那3只火焰恶魔身上泛起的强烈波动。他失声叫道：“你想用陨坠强行砸开吗？”没错，陆安笑着说道。既然他们当时想用陨坠突破昌丰镇的防御，那么我现在还施比身不过分吧。白豹从一开始的惊讶迅速镇定了下来，仔细想想后便发现陆安的这个打算还真有可能成功。虽然樱花神社上有着防御阵法的保护，不过毕竟没有达到禁咒的层次，最多也就只能防御住不超过80级的力量。这火焰恶魔虽然看起来只有50级，但是白豹心里很清楚对方的恐怖之处。而陨坠又是2转最强的攻击技能，再加上3颗陨坠同时叠加，恐怕不止阵法扛不住，就连下面的神社本身也会受到极大程度的破坏，甚至是寸草不生的程度。3只火焰恶魔释放完陨坠后，便被陆安收了起来。自己的这些召唤兽实在是太显眼了，要是被人看见的话，只需要查查便能锁定到自己身上，到时候对华夏帝国也会产生一定的压力。自己的身份暂时还不能暴露。2人立于原地，静静地等待欣赏流星雨的坠落。火焰恶魔们的陨坠技能释放前摇已经被缩减到了10分钟，这也基本上是这个技能的最低冷却了。才过去8分钟左右，天空中便已经能够隐约看见流星的痕迹。快看啊，有流星！神社中正在祈福的众人纷纷仰起头，看着天边划过的3颗流星，只觉得自己这次祭拜极为诚心，说不动能心想事成，得到这些英雄的帮助。可是很快负责保护神社的人便发现了不对劲。不对，这不是流星，这是2转技能陨坠。敌袭！敌袭！急促又刺耳的警报声响起，所有人都大吃一惊。请所有民众立刻躲入樱花神社内部，有阵法的防御，我们很安全。不少前来祭拜的樱花国人很快便镇定了下来，躲入了神社内部。切，又有愚蠢的华夏人想来搞事情吗？有没有搞错啊？不就是以前杀了他们些人吗？至于这么穷追不舍的吗？而且这些杀手未免也太小看咱们神社的防御了。陨坠虽强，但咱们神社可是由80级的巴腾佑大师布置的阵法，怎么可能被2转技能攻破呀？前来祭拜神社的这些人大多都是一些偏向战斗派的成员，也只有他们才会将这些官兵当作英雄，对华夏帝国自然也就不屑一顾。其实不光他们，就连负责保护神社的人也并没有太当回事。这种袭击已经发生过无数次了，陨坠都还只是算其中比较简单的手段。之前还有一个3转的狂人想要冲进来把神社给砸了，只可惜根本不可能，负责保卫神社的至少都是60级3转的强者。之所以拉响警报，更多的原因只是单纯因为规章制度需要罢了。在他们如此的心态下，3发陨坠逐渐靠近，恐怖的高温令他们有些变色。不知道是不是错觉，总感觉这个陨坠技能跟他们以前见过的不太一样，好像要强上许多。3发陨坠几乎是同时与神社的阵法相接触，天空在这一刻仿佛都变色了，橘红色成为了所有人眼前的唯一色彩。恐怖的高温以及强大的冲撞迅速消耗着阵法的防御。不对，阵法快坚持不住了，快想办法削弱这些陨石的力量，快呀快呀！在一声声急促的命令下，3转的强者隔着阵法不断对陨石进行打击，想要削弱其威能。不得不承认，这样还是有一定的作用。但在最后一刻陨石燃烧殆尽前，那守护了樱花神社不知道多少年的阵法突然发出了类似泡泡破裂的声音。第225章八尺夫人们的袭击。负责守护的众人均是一阵目瞪口呆，眼中满是惊骇之色。这神社的防御阵法都已经布下不知道多少年，除了战争时代，这还是第一次被人打破。幸好因为他们提前发现了不对劲，不停地削弱着陨石的力量，现在虽然阵法破了，但并没有对民众造成什么伤害，也算是不幸中的万幸。作为负责人的木村队长大声喝道：“全体出动，赶紧把这个人找出来！现在阵法被破，如果找不到肇事者的话，他这个队长的职务肯定也会被人撸下去。现在唯一将功补过的办法，便是找到释放陨坠的人。”远处，白豹眼中闪过一丝赞赏之意，怪不得孙老会愿意把权限放给陆安，仅是打破樱花神社的防御阵法这一点，便已经是不少华夏人想做却又做不到的事情。不过，如果只是到这一步便结束了，那其实这一次的突袭行动在某种意义上来讲也算是失败的，因为并没有对樱花国造成任何实质性的影响。然后呢？然后你打算怎么做？别忘了，你还要代替华夏帝国出战的，不能暴露身份。陆安含笑点头，随后从背包中取出了一顶帽子，递给了白老师。接下来自然是让八尺夫人登场了。白老师一脸惊讶，这就是为什么你每天都会去刷八尺夫人副本的原因，就是为了爆出这个帽子。可是就算你运气好，爆出了几顶，那也很难进行突围啊。陆安嘿嘿一笑，当然不只是几顶啦，
除了我自己刷出来的之外，我在1个月前就让三木子隐藏身份，替我收购了一些剩余的八尺夫人之帽。可以说，市面上的这种帽子都已经被我购买完了。白老师身躯一震，看向陆安的眼神中更是异彩连连。没有想到他竟然考虑得如此详细，甚至早在1个多月前就已经考虑到了这个事情。白老师无奈地笑了笑，好吧，既然你都已经想好了，那今天我便陪你走这一遭。虽然话语中似乎有些嫌弃，可白老师的身躯却也因为兴奋而有些颤抖。毕竟他也很早以前就想试试踢翻这樱花神社是什么感觉。白老师将帽子戴在自己头上，默默发动了帽子上的附加的效果，白烟散去，一个栩栩如生的八尺夫人出现在陆安的面前。陆安挥手召唤出同样戴着帽子的莉莉丝、莉莉安以及爱丽丝等人，再将召唤出来的火焰恶魔以及地狱三头犬也纷纷戴上帽子。至于多出来的20多顶帽子，除了再给冰灵儿1顶之外，其余的陆安全部交给了自己的怨魂。一阵浓浓的白烟散去，在场站着足足有着35个八尺夫人，看起来视觉效果冲击力极强。陆安满意的点了点头，自己则是取出了最后1顶帽子，发动了技能，成为了最后一个八尺夫人。要上喽，各位！这个技能发动之后，连陆安的声音都已经被替换的与八尺夫人一模一样。36道身影如同闪电般向樱花神社前进，在半山腰的一辆黑色面包车中，道景惠美担忧地看着他们的身影。虽然这里也算是道景惠美的故乡，可是毕竟在他的那个年代，樱花国都尚未成立的。而且当他听说了樱花神社的时候，也是从心底里看不起自己曾经的这些同胞，只是因为他并没有战斗能力，所以便只能在这半山腰等待结果。36道八尺夫人的身形径直地冲向了樱花神社，在樱花神社中的防卫队看见他们时，先是一愣，随后迅速便反应了过来。敌袭敌袭！目标36人全部伪装成了八尺夫人的模样，大量的防卫队迅速向陆安众人扑了上去。这些全部都是近战的战斗职业，后方还有一群正在远程准备释放法术的阴阳师。36个八尺夫人中，有3个八尺夫人突然消失在原地，随后便出现在那些后排释放法术的阴阳师中。这些阴阳师虽然都已经达到了3转的地步，可是毕竟是法系职业，本身就很脆弱。而这些突然出现的这3个八尺夫人，自然便是莉莉丝、莉莉安与爱丽丝。他们3人手中的火焰长鞭，此刻在八尺夫人的伪装下，也变成了修长的指甲。猛然变长的指甲上，向着众人用力一抓。这群阴阳师们身上纷纷爆发出了各种护盾，甚至想要打断八尺夫人们的攻击。只可惜他们的释放速度实在是太慢了。修长的指甲扫过，凡是被触碰到的阴阳师们纷纷死亡，而死掉的这些阴阳师们被欲望奴隶这个被动技能催动下，又纷纷站了起来。只不过这一次，他们身上并没有出现那种诡异的红光，而是穿上了和八尺夫人相同的衣服，变成了八尺奴。这些八尺奴们纷纷转过头去，向着他们曾经的队友释放着技能。正向着陆安他们冲过来的木村队长注意到了身后队友的惨状，脸色顿时大变。不过此刻情况危急，他也只能咬牙应上了。你们这些无耻鼠辈，竟然不讲武德偷袭！木村能够想到的将功赎罪的唯一办法，便是将这些人拿下，否则的话，就算自己在这场战斗中能活下来，最终肯定也是要付出惨痛的代价，才能弥补这件事情上的过失，说不定就是得切腹自尽。横竖都是个死，他也只能拼命般冲过来。陆安发出了一声轻笑，看向了距离木村队长最近的一只怨魂，技能深渊陷阱释放。木村队长诧异地发现自己面前的这只八尺夫人的身形竟然突然消散了，取而代之的便是一股极为恐怖的力量从自己身上扫过。这一瞬间，木村队长只觉得自己就好像被一辆上百吨的挖掘机碾压过，浑身上下的骨头都碎裂了，血条更是直接归于零，整个人无力的重重瘫倒在地上，已经死亡。至于木村队长身后的那些队员也纷纷露出了惊骇之色。这是什么技能？为什么这么恐怖？第226章被劈成2半的樱花神社。木村队长不是71级的强者吗？为什么会被瞬间秒杀？这个问题只是在他们脑海中盘旋了一刹那，甚至都没能问出来。那木村队长刚刚体验过的感觉便在他们身上再次重演。一具尸体落在了地上，以被献祭的怨魂为中心，20米的范围内所有护卫队的成员全部死亡，而更加稍远一些的护卫队成员也就只剩下零零散散的几人了。他们此刻更是睚眦欲裂。前一天还在跟着自己吃饭喝酒嫖女人的队长以及队友们就这么死了。什么时候3转的强者也这么不值钱了吗？不过很快白老师便出手了，他的速度十分敏捷，几乎以迅雷不及掩耳盗铃之势便出现在剩余的几人身旁，手中一挥，锋利的指甲便将他们的性命全部收割。虽然有着八尺夫人的伪装，看不出白老师究竟是使用了什么武器，但是从他能这么轻易的击杀3转的强者，陆安也再次可以肯定的判断，他应该是有着4转以上的实力。
而且诡异的是，自己竟然以前从来没有听说过白老师这么一号人物，在守护者的队伍中也并没有看见他。击杀了这些人后，白老师回到了陆安的身边，束手在身前，毕竟他的主要职责还是保护陆安不会出现任何意外。陆安则是淡定地挥了挥手，其他的由恶魔怨魂扮演的八尺夫人冲入了神社内，对整个神社进行大肆的破坏，就连刻有樱花神社4个大字的牌匾都被陆安一脚踩了个稀巴烂。在此过程中，谁拦杀谁。一时间，樱花神社中传来了一阵打杂的响动声。在最后，幻化成八尺夫人的泰兰德高高举起手中重剑，用力一劈，将整个神社劈成了2半。从陆安让火焰恶魔释放陨坠到现在破坏樱花神社，中间也不过过去了几分钟。也已经有不少樱花国的媒体发现了有人破坏神社的行为，纷纷派出了无人机录制着相关的视频。可当他们看见一个强大的八尺夫人用手中的利爪破开樱花神社，将整个樱花神社劈成2半的时候，都纷纷震惊了。天哪，这个八尺夫人为什么这么强大？这么多的八尺夫人全部是通过八尺夫人之帽幻化而成的吗？这究竟是哪一个势力的手笔？太过分了，竟然如此毁坏我们宝贵的樱花神社！难道他们不知道里面供奉的都是英雄吗？陆安自然是没有理会这些媒体，努力破坏着一切能破坏的物品。八尺夫人的变身时间是1个小时，所以自己必须在自己最多只能有40分钟的破坏时间，还要留出20分钟用来离开。突然，陆安眉头微皱，在被破开的樱花国神社的最底端出现了一处蓝色的漩涡。这是传送漩涡？陆安看向了白老师，想问他是否知道这传送漩涡的存在。白豹神色凝重，缓缓地摇头：“我没听说过。”突然，这传送漩涡的光芒大亮，一股恐怖的气势从中传了出来。不好，快走！陆安当机立断，立刻想让所有人一起撤退。可是这漩涡开启的实在太过迅速，很快这里便出现了一头庞大的生物，令人恐惧的嘶吼声传来，同时还伴随着强烈的腥臭味道。白老师抬头看去，一张小脸瞬间变得惨白，喃喃道：“八岐大蛇。”突然出现在他们面前的正是陆安曾经有过一面之缘的八岐大蛇。虽然华夏帝国一直对着八岐大蛇嗤之以鼻，可它毕竟是一头神兽，其等级也是超过了100级。原本录制视频愤然的樱花国人，此刻见到护国神兽的出现，顿时兴奋不已，狂吼道：“尊敬的八岐大蛇大人，快把这些狂妄的家伙全部撕成碎片吧，让他们付出代价！”与此同时，一直关注着这边的樱花国高层立刻做出了决定。原本因为樱花国这边处于一面倒的地步，所以所有记者想要开启实时直播的请求全部被驳回了。可眼下，既然护国神兽都已经出场，自然可以利用神兽来为国人增添信心，这样也算是给所有想要对樱花国出手的势力敲响一记警钟。而普通的樱花国民众也早就听说了在樱花神社上发生的事情，一发现有直播的开启，顿时全部涌入了直播间中。竟然敢毁坏我们宝贵的樱花神社，伟大的八岐大蛇大人，快为我们被侮辱的阴魂报仇吧！杀杀杀！把这些冒充我女神的家伙全部弄死，我八尺女神不可亵渎！而在樱花神社现场，白老师闪身出现在陆安面前：“你快走，我尽可能的拖住他，你不能出事。”陆安苦笑一声：“别人护国神兽都出来了，白老师，你拿什么拖？”不过陆安倒也是有些诧异，毕竟根据陆安所了解的，100级以上的生物是不能随便出手的。随后仔细看了看这八岐大蛇，陆安发现这只八岐大蛇的模样似乎有些异常，它的8个头中只有1颗头是真实的，剩下的7颗头均是一副虚幻的模样，并且剩下的这7颗头中有1颗看上去是冰蓝色的头颅，却一直闭着眼睛，上面甚至都已经腐烂的痕迹，应该是已经死了。这个便是当时被自己爆出了本源力量的冰霜蛇头吗？其实当时发生了本人力量的冰霜蛇头吗？而在这只八岐大蛇的头顶上也露出着它的等级信息99，这似乎并不是八岐大蛇的本体，而是它的一道分身。只拥有其中1个蛇头的力量吗？这八岐大蛇张开了它冰冷泛黄的蛇瞳，注视着陆安等人。一股阴沉的声音突然响彻在天地之间：“竟敢到我的地盘上撒野！主动自杀或许可以留你们一个全尸。”我呸！好大的口气！他的眼神锁定在其中1个八尺夫人陆安的身上，不知道为什么他的内心产生了一股强烈的欲望，那便是将这个人杀死，仿佛杀死他对自己十分重要一般。陆安还没说话，白老师已经主动上前说道：“八岐大蛇的蛇瞳中泛出了冰冷的杀意，竟敢忤逆本神的，这就让你付出代价。”他那唯一1颗实体的蛇头张口一吐，紫色的毒雾瞬间弥漫出。第227章再见八岐大蛇。暴躁的道景惠美，毒雾向白老师瞬间袭来，两人根本躲闪不及。就当陆安以为白老师要香消玉殒的时候，却突然看见他身上附着一层金光，这金光无比耀眼，并且还蔓延到了陆安身上，
在金光之下，这毒物仿佛失去了任何作用，对两人没有造成丝毫的伤害。陆安一脸震惊地检查着自己的状态，发现在自己的状态栏中莫名多出了一项从未出现过的 buff。金龙庇佑，3分钟内低于金龙等级的生物无法伤害到此状态的持有者。白老师的脸色相比较陆安便镇定多了，看来他是知道这个后手，只不过没有告诉自己罢了。白老师着急地说道：“赶紧走，我们只有3分钟的时间。这个八岐大蛇虽然只是分身，但也依旧不是我们能对抗的。”陆安心里自然也明白这件事情，但还是不死心的让一只怨魂上去试了试。只见那只怨魂刚一靠近到毒物，便瞬间腐蚀的消失殆尽。几个魅魔的脸色也是一变，这等攻击就连他们也扛不住。而虽然是末日守卫能够免疫魔法攻击，可是这毒物乃是范围性的，就算末日守卫他们没事，其他恶魔都会受到该毒物的伤害。庞大的八岐大蛇居高临下的看着下方2个泛着金光的虫子，眼神中充满着不屑。特殊道具吗？以为这样就可以逃过八岐大蛇的审判吗？我的毒可是无限制随意释放的。你呢？最多还能再坚持多久？10分钟？5分钟？又或者是3分钟？八岐大蛇的身躯虽然庞大，但是速度却丝毫不弱，将两人紧紧跟在两人身后穷追不舍。与其说是追杀，更像是玩弄。白老师眉头紧皱，对陆安说道：“完了，这次恐怕真的要交代在这里了。都是我不好，不应该同意你来这樱花神社的，确实不知道这里还有一个传送漩涡。”陆安沉声道：“这与你又有什么关系？这个传送生物恐怕也只有樱花国的最高层才知道吧，已经一直在深埋在樱花神社下方。不过至于你说的死的，我倒不这么认为。”白老师猛然抬起头，一脸惊讶地看向陆安：“你是说还有别的办法？”“当然。”陆安点了点头。早在两人出发前，陆安便已经偷偷地在家里面布置了恶魔法阵，便是为了防止自己等人要是真的被留在了樱花神社的时候用于逃生。当时只是为了以防万一，却没想到此刻竟然真的能派上大用场。陆安将所有恶魔收拢到了自己的体内，握住了白老师的手，轻声说道：“闭上眼睛，放松精神，不要抗拒，一切都交给我。”虽然白老师还不知道陆安想要做些什么，可眼下金龙庇护的持续时间已经临近尾声，他也没有别的更好的办法，所以只能按照陆安所说的做。八岐大蛇突然急了，他感受到了陆安身上泛起的波动，那分明是传送的力量，疯狂地喷吐着毒物，连自己这个护国神兽都出场了，还被别人跑掉的话，那自己传出去还有什么面子？只可惜金龙庇护的状态可不是开玩笑的，这是由金龙的心头血制作的特殊道具，不需要佩戴者主动触发，在遇到致命危险时便会自动激活，所有低于金龙等级的生物都无法对携带者造成伤害。这八岐大蛇的本体等级都尚未超过金龙，更何况只是一具拥有99级的分身呢？不过正当陆安要将恶魔法阵即将发动成功的时候，却突然传来了一阵地动山摇，一道熟悉的喊叫声传了过来：“谁都不许伤害他！”从半山腰中突然飞上来了一个女子，恐怖的气势令所有人都瑟瑟发抖，只有陆安还能安然立于原地，并悄然散去了恶魔法阵的力量。好像事情有了其他的转机，这突然飞上来的女子正是道景惠美，并且此刻她是以她的真面目出现在众人眼中的，只不过在她的身上还爆发着一层金黄色的光泽。陆安一眼便认了出来，这是她体内的神胎。此刻的道景惠美脸上哪里还有一丝原本的惶恐与担忧，整个人身上都散发着强大的气势，仿佛一尊女神。樱花国的人全部懵了，她不是道景惠美吗？山鬼寺副本里面的 NPC 怎么会出现在这里？出现在这里是重点吗？重点是他妈的怎么变得这么强啊？这个气势真的是人能拥有的吗？为什么我感觉我仿佛感受到了八岐大蛇大人本体的威压？难道这个破坏咱们樱花神社的人就是导致山鬼寺副本消失的罪魁祸首？他们究竟想做什么？难道非要让我樱花国发怒不成？你们快看呐，八岐大蛇大人好像认识他。八岐大蛇在看清道景惠美后也是微微一愣，旋即收起了毒物，大喜道：“山木英子，你竟然真的造出了神态！太好了，有你我联手，便能找那条金龙豹断头之仇了。”被称作山木英子的道景惠美露出了些许迷茫之色，她的身形已然变得十分庞大，立于陆安面前，平淡地说道：“我不是山木英子，我是道景惠美。”八岐大蛇的蛇眼中闪过一丝迟疑，旋即恍然大悟：“你的神胎之法不够完善，现在你的想法已经被凡人的躯体所替代。别忘了，你可是诞生在樱花国的山神啊！”道景惠美头看了看陆安，又转过头来坚定地说道：“我不管什么山神不山神，我只知道你伤害他就是不行。”说罢，道景惠美突然挥动着自己的拳头，整个人纵身一跃，向八岐大蛇跳去。这速度十分惊人，甚至连最精密的电子仪器都无法捕捉到他的画面。八岐大蛇目露惊骇之色：“
你居然能使用百级的力量！随后他转身就跑，只可惜他的速度比起此刻的道景惠美还是差太远了。道景惠美轻松的便来到他的面前，一拳用力的砸下。砰！第228章，再见，八岐大蛇！砰！整个世界仿佛都为之颤抖了一下。八岐大蛇那颗原本用来喷吐毒物的舌头，被这一拳砸下后，径直的砸到了土地上，整个泥土都瞬间塌陷进去几十米。至于他那看起来无比悠长的血条，也是在这一发攻击下瞬间减少了1/3。所有人都惊呆了，尤其是樱花国原本直播出去的画面。虽然导播后来意识到不对劲，将直播画面切断，可是他们的守护神八岐大蛇大人被人按在地上暴锤的画面，成为了他们一辈子都忘不掉的心理阴影。睁开眼的白老师看见如此凶残的道景惠美，更是人都傻了。他之前还带着道景惠美去商场里面买衣服呢，那个时候道景惠美都还是一副十分乖巧懂事的小姑娘模样，这反差也太大了。至于陆安则是在一旁两眼放光，太棒了，不枉自己这段时间被他抱着睡那么辛苦，甚至连魅魔都不好意思召唤出来。被一拳打懵的八岐大蛇显然变得有些恼怒，恶狠狠地说道：是你挑起来的，同为百级，我也可以对付你。说罢，八岐大蛇的其他7颗舌头竟然有了逐渐实质化的征兆，仿佛要将这分身凝结成本体一般。原本八岐大蛇分身只拥有着八岐大蛇1颗舌头的力量，眼下如果让他再将另外的7颗舌头都凝聚出来，那么他的力量一定也会突破到百级的水准。可正当陆安为道景惠美捏了一把汗时，一道天雷毫不留情地劈在了八岐大蛇的身上，他顿时身体一阵止不住的颤抖，原本即将实体化的7颗舌头也纷纷散去。他惊骇无比，为什么会这样？你不是已经使用了超过百级的力量吗？就算按照规则，百级之上不得随意出手，可同样遇到百级的强者，我是可以反击的啊。这一点陆安倒是大概能猜到为什么。如果说规则要求百级之上的人不得随意出手，那么已经凝结出神胎的道景惠美在某种意义上来讲，便是利用自己凡人的身份绕开了这一条规则。他只是用着凡人的躯体行使着百级的实力罢了。即便是现在陆安查看道景惠美的属性，也只能看到等级10级的显示，这才是神胎的恐怖之处。道景惠美不管不顾的继续上前，趁着对方被雷劈的有些麻痹之时，又是一拳狠狠砸下。那八岐大蛇的身躯不断扭动着，想要逃离道景惠美的攻击，只可惜被道景惠美用一只手卡住了7寸。眼看着另一拳又要砸下时，陆安突然惊呼道：惠美，留他丝血！道景惠美有些迟疑的看了陆安一眼，但还是乖乖的照做了。又是一拳恶狠狠的砸下，但是这次他有些收手，并没有全力以赴。八岐大蛇的血条猛然再降，降低到了最后一丝的位置。随后道景惠美松开了手，疑惑的看向陆安，仿佛在询问他接下来要做什么。八岐大蛇则是有些感激的看陆安一眼，虽然不知道这个顶着8尺夫人脸的人为什么会放过自己，但是能活下去就是最好的，只要自己的分身回归本体，这点血量很快便可以恢复起来。但要是死在这里的话，自己想要将这剧毒舌头再恢复过来，就得花费不少的功夫了。陆安连忙说道：你帮我摁住他就好了。八岐大蛇闻言一愣，原本正要逃走的身形一滞，却是又被道景惠美卡住了7寸。眼看着八岐大蛇失去了反抗之力，陆安忍不住笑了起来，随后举起恶魔全能，对着八岐大蛇释放了一道生命连接。白色的丝线从陆安的身躯一直连接到了八岐大蛇的身上，源源不断的生命力涌入了陆安的体内。幸好这生命连接乃是100%扣血的神技，否则即便这八岐大蛇虽然此刻已经是丝血，但是想要将其击杀的话，也起码需要陆安再磨个半天时间。至于陆安之所以让道景惠美将对方打成丝血，自然也是有着自己的打算的。毕竟上次自己也是凭借着金手指100%的爆率，强行将冰霜舌头的本源力量爆了出来，也因此导致八岐大蛇除非夺回此力量，否则冰霜舌头一直无法恢复。那眼下既然有这样一个机会，陆安自然还想要再次削弱八岐大蛇，这可比毁掉山鬼4副本来的更有意义。护国神兽乃是一个帝国的高端战力，一旦受损，就一定会受到其他帝国的虎视眈眈。八岐大蛇愤怒地叫道：是你这个王八蛋！他已经从生命连接这个令他熟悉又感到恐惧的技能明白过来，这个顶着8尺夫人脸的人究竟是谁。毕竟冰霜舌头的丢失已经让他无时无刻不在想着冲到华夏帝国，将那个名叫陆安的人碎尸万段，夺回自己的力量，这样自己才能恢复到最佳的状态。没想到这个陆安竟然自己送上门来了，而且更没想到的是，自己这次好像还得再损失一个本源力量。八岐大蛇无力地扭动着蛇尾，蛇尾不断拍击着地面，整座山都地动山摇起来。可陆安依旧是嘴角含笑的，保持生命连接的畅通，真舒服啊！自从上次在高考空间中吸死了这八岐大蛇，
那种生命力量灌注自己全身的快感，陆安便再也没有体会过了。没想到现在竟然还能有这样一个机会，简直是让陆安神清气爽。而那些负责拍摄记录的人已经完全傻眼了。虽然此刻直播已经停止，但是视频依旧在录制。他们可以清晰地看见，被他们认为是护国神兽的八岐大蛇，此刻正被一个庞大的人类按在地上，根本动弹不得。而那八尺夫人竟然在源源不断地吸取着八岐大蛇的精气。在帽子的伪装下，生命连接这一技能也被变成了八尺夫人吸取对方精气的伪装。终于在八岐大蛇一声不甘心的怒吼下，他的血条终于被彻底清空。对陆安怒目圆瞪后，整个蛇躯无力的倒下。第229章，真不愧是被阴魂试炼认可的男人。越级击杀满级八岐大蛇，神兽 X 毒，获得经验值1亿，获得唯一技能卷轴，毒慢9天，获得唯一道具八岐大蛇 X 毒。系统的提示在陆安的眼前迅速刷新，陆安眼前一亮，果然这次将八岐大蛇的另一个蛇头也给爆了。这样一来的话，八岐大蛇天然就少了2颗蛇头。虽然这一次还是依靠了道景惠美的力量，不是单纯的靠自己的能力，可这也依旧让陆安无比惊喜。下一刻，陆安身体上突然扬起金光，升级了。越了这么多级斩杀神兽的经验奖励，令陆安的等级从50级直接飙升来到了59级，整整越过9级的经验奖励啊！要是完成了3转任务，自己便可以直接提升到60级了。强烈的快感阵阵来袭，陆安的身体都有些兴奋的颤抖。还是白老师在旁边注意到了陆安的不对劲，用手扶住了他。直到这时，道景惠美似乎是察觉到了危机的解除，身形缓缓变小，力量也逐渐消失。陆哥哥，他有些害怕的站在陆安身后，他自己都不清楚，刚刚自己身上突然涌现出来的力量究竟是什么。他根本没想那么多，只是看见陆安可能受伤了，身体中立刻涌现出了极其强大的力量，这才冲了上去。眼下力量消退，他也恢复到了理智的状态。陆安轻抚着他的头发，走，带你回家。陆安脚下顿时泛起了紫色的恶魔法阵，幸好这恶魔法阵已经被升到了满级，可以携带最多3个人的数量一同离开。至于那些侥幸幸存下来的人，虽然看见都让他们即将消失，却也不敢上前阻拦，连八岐大蛇都已经死了，他们再上来，那岂不是找死？紫色光泽一闪，3人便立刻消失在原地。剩下的那些原本想要录制视频来弘扬樱花国士气的记者们呆呆地愣在原地，直到3人消失，过去了2分钟后才爆发了激烈的讨论声。这八岐大蛇大人竟然死了，这怎么可能呢？那个道景惠美不是我们樱花国的人吗？为什么会帮助外来者对付八岐大蛇大人？叛徒！叛徒！还有那2个外来者，他们究竟是何方神圣？与这些媒体关心的问题相比，樱花国政府则是第一时间开始排查交易所的售卖记录。这么多八尺夫人帽子，不可能是一个人在副本里面刷出来的，肯定市场上有大量的购买记录。遗憾的是，因为樱花国的交易所并非由帝国出资建造，而是存在多个交易所的情况，而三木子本身是在几个交易所中分别进行采购，再加上所采购时所使用的信息均为伪造的信息，最终查来查去，竟然查到了一个在牢房里已经死去了3年的人身上。直到这时，樱花帝国的人也明白过来，这一切早就在别人的算计之中。至于网络上的舆论则更加恐怖，他们大多都看到了八岐大蛇被人一拳头砸倒的画面，虽然马上就切了，但依旧是可以看见的。他们均纷纷猜测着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是否八岐大蛇大人真的不敌。一时间，整个樱花国高层手忙脚乱，想尽一切办法将这条信息压下去。只是这确实是人们最为关心的事情，可以预见未来1个月的时间，相关的话题都会在热搜上，不会降下来。三木子的私人别墅中，3人的身影缓缓浮现，刚一落地，白老师便忍不住的笑道：“真爽，真痛快，陆安你做的太棒了。”陆安则是轻轻抚摸着道景惠美的头发，轻声说道：“还得是靠他，如果没有他的话，或许我们能平安回来，但绝对没办法取得这么重大的成果。”白老师连连点头，拉着道景惠美的手：“你待会儿想买个什么衣服？我替你去买。”自从道景惠美使用了神胎的力量后，她身上被千一小姐设下的面部伪装便失效了。此刻要是再以她现在的脸出现在樱花国人的眼中，必定会引起轩然大波，甚至于还会追查到3人居所这里来，所以白老师才会提议替她去买。她笑着摇了摇头，怯生生地说道：“我没有什么想买的，你们能活下来就好了。”瞎说，小姑娘哪有不爱美的，待会我去帮你买，你就在家里待着就好了，等我给你挑一身最适合你的衣服。不过在那之前，我还要先去跟孙老汇报一下今天的情况。这次我们重创了八岐大蛇，他想要恢复这个分身，起码需要在几个月的时间。白老师还不清楚陆安可以将八岐大蛇的蛇头本源力量夺取的能力，依旧还只是以为他们重创了八岐大蛇。随后他突然想起了什么，有些紧张地问道：“
这次在最后关头，那八岐大蛇是不是认出来你了？陆安点了点头，没错，他应该是通过生命连接这个技能，知道是我了。白老师心中一惊，那他岂不是会很针对你？而且要是公布出去的话，你的世界赛之旅恐怕就此夭折了。陆安淡定的摇头，不会，就算八岐大蛇他真的发现了是我，他也没有办法把这个信息公之于众，因为一旦要公开，相当于他是变相承认继他的灵魂分身被我杀了之后，现在他自己的分身也被我杀了。而且如今樱花国民众本来就很关心这次事件的发展，如果樱花国想稳定军心，便不可能暴露这一事实的，所以这个亏他们也只能像我们华夏国之前那样默默吞下，虽然知道是谁做的，但明面上是没有办法说出来的，只是可能私底下会有更多针对我的措施。但是话又说回来了，这种针对我的措施本来也不少，就算再多一些又何妨？白老师这才恍然大悟，看向陆安的眼神也不再像之前那样只把他看作一个学生，而是看作了一个和自己同级的强者。从面对八岐大蛇到现在，就算是他见惯了风雨，也依旧难免会对那恐怖的神威感到战栗，脑子的思维自然也会有受到相应的影响。可是陆安这边却仿佛完全没有任何的影响，不仅提前做好了逃离的方案，还能想到这么多事后应对的措施，真不愧是被阴魂试炼认可的男人。第230章，卧槽，樱花神社被人给推了。白老师晃动着曼妙的身姿缓缓离去，联系孙老去了。而陆安也带着道景惠美回到了房间中，终于可以看看这次最重要的收获了。跟上次一样，依旧是一个技能卷轴，加上一个八岐大蛇的本源力量。光泽一闪，那个卷轴便已经出现在陆安的手上。唯一技能卷轴，读漫9天，限制职业无，限制等级无限制，掌控剧毒的力量，向前方大范围释放毒物，伤害与范围取决于使用者的精神力。备注：源自八岐大蛇剧毒蛇头的本命技能，在剧毒蛇头死亡后被强行剥夺，为一性技能。陆安大喜过望，果然是剧毒蛇头的本命技能。虽然技能介绍十分简单，但是陆安可是已经见识过了这种本命技能的恐怖之处，光是那疾冰地狱便已经成了自己姐姐的杀手锏。而且眼下这个技能比陆安之前期待的还要好，毕竟冰霜蛇头的本命技能是限制了冰属性职业才能使用的。本来陆安还在担心，要是这个剧毒蛇头也限制要求必须是毒属性的职业才能使用的话，那对陆安就很鸡肋了，毕竟陆安自己也使用不上。可没想到这个技能竟然是无职业限制的，这让这个技能的档次瞬间拔高了不少，甚至还在冰霜蛇头之上。大喜过望的陆安双手放在卷轴上，凝神聚气后，卷轴立刻燃烧殆尽。陆安的耳边也传来了系统美妙的提示：获得技能 X 读漫9天。读漫9天，本命技能，掌控剧毒的力量，向前方大范围释放毒物，伤害与范围取决于使用者的精神力，冷却时间24小时。就算是变成了自己的技能，介绍和卷轴上也依旧一模一样的。而且这还是陆安第一次知道本命技能是不能升级的。不过即便如此，这个技能也足以是成为杀手锏存在了。美滋滋的陆安又看向了最后一件物品，这东西看起来像是一只小型的八岐大蛇，只不过只有一颗剧毒属性的蛇头。八岐大蛇 X 毒特殊道具，汇聚了八岐大蛇 X 毒的本源力量，佩戴后携带者将免疫任何毒素。备注：佩戴此道具出现在八岐大蛇附近，会额外吸引仇恨，八岐大蛇需要夺回本源才能复活剧毒蛇头。陆安先是一愣，旋即大喜，这也太棒了！那个冰霜蛇头爆出的本源力量是拥有一次复活的机会，而这个毒的力量竟然是免疫任何毒素。重点在于任何这2个字上面啊，现在哪怕是有一个毒坛，陆安都可以跳进去洗澡，也不会受到任何的毒素影响，这是一个何等恐怖的 buff！ 美滋滋的将其佩戴上，现在的陆安身上已经具备了2颗蛇头的本源之力。想想八岐大蛇现在气急败坏的样子，陆安就忍不住想笑。接连损失2颗蛇头，想必他应该也急了吧？每损失1颗蛇头，对他的实力必定会造成极强的打击。要是有机会的话，陆安甚至想亲手一颗一颗的将他的本源力量全部剥夺下来，这实在是太香了啊！与此同时，樱花国机场，这次世界赛便是由我来为你们带队。世界赛期间如果有任何问题，请第一时间联系我。身穿西装的聂老师神情坦然地对着飞机上其他的学员说道。一个看起来有些虎头虎脑的年轻壮汉说道：知道了。聂老师，你说还有一个学员已经在樱花国等着了吗？咱们不都是从学府出发的吗？他便是已经大4的学长关雄。不出意外的话，你们待会就应该能看见他了。真是好奇啊，究竟是谁竟然有这么大面子？一个穿着粉色旗袍的女人好奇地说道。管他是谁呢，反正想上场就得靠实力说话。黑皮甲的男子挥动着手中的匕首说道。整个飞机上除了聂老师之外，还有其他6名学生。
他们7个便是本次参加世界赛的成员。正常大赛中的团队赛最多便是6人。在众人实力排行第6的那名男子名叫林奇，身材瘦小，倒立竖眉，还长着一副鹰钩鼻。此刻正不屑地说道：“无非就是学校内硬塞的人呗，想来镀金的，以后毕业了也好去吹自己也是上过世界赛的人了。”其他几人看了看他，没说话。此时此刻，心态最为微妙的便是林奇。要是这个出现的候补队员实力一般也就罢了，让他做一个候补的位置也无所谓。可他要是实力十分强劲的话，那林奇就妥妥的得被调去候补的位置了。聂老师将这些话都听在了耳里，却并没有向他们解释。关于陆安已经提前到达樱花帝国是一个绝密的消息，所以他们并不知道这个人是谁。更何况聂老师也很确定，就算真的起了冲突，林奇绝对不可能是陆安的对手。在众人期待的眼中，飞机即将落地。聂老师对其他几人提醒道：“按照往届的惯例，下了飞机之后，应该会有樱花国的记者拍摄我们的一些照片，用于宣传。各位请保持自己的仪容仪表，切勿给咱们华夏国丢脸。”是，知道了。飞机平稳落地，机舱门缓缓打开。聂老师站在最前方，嘴角洋溢着笑容，正准备迎接记者们的拍摄。可突然冲进来了一行军队装扮的人。抱歉，此刻戒严，所有航班秩序均需进行调查，还请配合。位看似队长的军人对聂成双说道。聂成双心中微微一动，戒严？为什么会突然戒严？他向机场外看了一眼，发现外面没有一个记者，只有满满的军队。樱花国出什么大事了？看起来好像还很严重的样子。他们几人在飞机上都十分听话的关闭了手机通讯以及网络，自然没有收到任何的消息。此刻虽然不清楚发生了什么，但他们也依旧乖乖配合着。直到关雄解开手机，看到了推送的第一条新闻。卧槽！樱花神社被人给推了。第231章，我想见识一下你的实力，可以吗？卧槽！樱花神社被人给推了。听见关雄这句话，聂老师身形一滞，脑海里突然想起了一个人的笑脸。卧槽！不会是陆安做的吧？聂老师自然是知道，陆安以及白老师提前来到了樱花国，也知道他们计划尽可能的引发一些骚动。可这是不是也太惊人了？卧槽！这个视频里面看起来好像不止樱花神社，那8岐大蛇都被一个妹子打到地上了。关雄惊讶的叫着。当时的直播视频虽然被及时掐断，可是依旧能看出来8岐大蛇被人吊打。虽然樱花国肯定是严厉禁止这一类视频的传播，但是奈何不住有如此多的樱花国人对结果的好奇，自然有人会发到网上，所以关雄很轻易的便找到了相关的记录。来，让我看看。聂成双从关雄的手中接过手机，看着手机里面的画面，一帧一帧的观赏了起来。陆安与白老师前往樱花国的事情是指向孙老进行汇报的。聂成双虽然知道他们2个人在樱花国，但是不知道他们具体有什么经历，包括道景惠美是谁，他其实也并不知晓。但此刻看着这个身形被膨大到无数倍的女子一拳将8岐大蛇的头打在地上，就让人感觉身心舒适，甚至隐隐有达到高潮的趋势。爽！聂老师忍不住说道，顿时引来了在一旁检查行李的军人们的注目。嗨嗨，我是说昨天晚上的大宝剑真爽。聂成双这才意识到自己好歹也是在樱花国的国土上呢，现在还在面临检查，倒也不能太嚣张了。很快飞机就被里里外外的检查了一遍，确认几人没有携带任何违禁物品，这才放任几人入境。其实这一行为更多像是形式主义罢了，毕竟他们的主力是放在这段时间出境的人群中。而且说实话，就连他们这些搜寻的人员也不知道他们要找的是什么，毕竟当时出现在现场的都是八尺夫人，唯一能认出来的那个女子又是一个神级的人物，这谁敢动她？离开了机场之后，聂成双一言不发，带着7名学生不断在城里绕了几圈，期间更是一言不发。直到聂成双过了半个多小时后，再小心谨慎地扩散开了领域，发现没有任何人追踪，这才松了一口气。没办法，聂成双担心有人会通过追查自己的方式想要找到陆安他们，所以只能小心行事。至于他身后的那些学员们，此刻都还在兴奋地讨论着，究竟是谁能将樱花神社给砸了，并且还将8岐大蛇打得如此之惨。甚至关雄大胆推测道，既然樱花国故意掐断了视频，不想被人看见，是不是说明8岐大蛇到最终都没有讨到好处，说不定死了呢？众人顿时变得有些兴奋，只有聂成双在前方听着这话默默摇头。死？哪有那么容易死？8岐大蛇除非将本源力量爆出来，否则蛇头用不了多久就可以再次重生。不过能短时间削弱其力量也是一个不错的事情，并且更可以打击到樱花国人。突然聂成双无比的后悔，当时要是自己带着陆安来这樱花国就好了，要是能亲眼目睹樱花神社崩塌的场景，想想聂成双都感觉浑身兴奋的颤抖。这要是自己的话，以后老了跟人吹嘘的时候，起码能喝个3天3夜哦。在一番波折下，几人终于来到了提前约定好的见面位置。陆安以及白老师已经在这里等候多时了。在看见陆安他们的时候，关雄眼前一亮，
有些惊讶道：“原来那个新增加的成员竟然是你啊！还真别说，要是换做别人，我还真不服。不过是你的话，好像一切都变得很合理起来。”陆安的实力，关雄他们可是有目共睹的。即便陆安虽然连大一都还没正式开学，可毕竟陆安是连百花社团的社长轻易灭掉的存在。陆安笑着点了点头，随后从他们身上扫视了一圈。除了关雄之外，其他人看起来也有些眼熟。那个穿着旗袍的女子主动上前对陆安说道：“没想到这是我们俩的第一次正式见面。你好，我是朱雀社团的社长关心妍。”陆安恍然大悟，怪不得觉得眼熟呢。以前自己在进行社团生死战的时候，曾经看到过他在朱雀社团的座位最为显眼的位置。暗影社团社长罗仁，一位身材魁梧的壮汉对陆安言简意赅地介绍了自己。没想到这次的大赛中，4个社团的社长竟然都到齐了。不过想想也是，毕竟这4个社团的社长都是靠着自己的实力登上的这个位置，哪怕是在同级之中都是顶尖的存在，作为代表出战也是再适合不过了。至于其他另外3人，也分别向陆安进行了介绍，分别是西月星、林奇、孙二牛。其他人都还好，就是那林奇看向陆安的眼神十分的复杂。原本以为这次多参加的成员会是一个靠关系、实力拉近的2世组，没想到竟然是陆安这个狂人。而且最令他感到尴尬的一点是，他在整个团队的定位其实是远程输出。可是要是认真说起来的话，远程输出的这个位置原本应当是由周以康来出战的，只是因为周以康死了之后，自己才得到了这个远程的输出位。说到底也还是得归根到陆安身上。他的脸色一变再变，最终还是没忍住，走到了陆安的面前。虽然我知道你很强，但是这除了是咱们华夏帝国的荣耀之外，也同样是我的人生追求。所以我想见识一下你的实力，可以吗？陆安虽然不知道这个人为什么会这样讲，但在开始之前，陆安便已经想过这种可能性，所以已经做好了相应的准备。正当陆安准备公开自己的等级信息时，身后突然传来了甜甜的叫声：“陆哥哥，他们是谁啊？”道景惠美疑惑地问道：“他们啊，他们是我们之后的战友吗？”哦，道景惠美来到陆安身边，好奇地打量着这几人。殊不知这几人看见他后，整个人都已经傻眼了。第232章59集，就离谱！你是？我！突然看见刚刚力锤8岐大蛇的女战神出现在他们的面前，并且还对陆安如此亲密的模样，几人的眼睛都瞪直了。关雄颤颤悠悠地问道：“你是道景惠美？”道景惠美有些诧异地躲在陆安身后。“你怎么知道我的名字？”见他这反应，众人顿时明白了过来。果然没错，就是他。那当时在视频最后出现的那2个长相一模一样的8尺夫人呢？难不成就是……关雄虽然看起来有些笨笨的，但是实际上是大智若愚，很快便想通了其中的可能性，心里更是掀起了惊涛骇浪，只不过被他将这情绪压抑了下去。林奇的一张脸瞬间变得惨白，喃喃道：“我明白了。”随后失魂落魄地走了回去，看向了同样是替补的孙二牛：“同是天涯沦落人啊！好了，既然你们相互之间都已经介绍认识了，那我就再给你们讲讲这次世界赛的规则。”聂成双看了一眼陆安道：“其他同学都是大4本来就定好的人员，其实规则他们自然也都知晓，这个就纯粹是为了讲解给陆安听的。首先，世界赛共计分为2个阶段，第一个阶段为挑战阶段。那么在此挑战阶段，我们需要去挑战各个帝国的最强学府，只要挑战成功，并可以获得100点的积分。挑战分为单人 1v1 挑战赛、多人3v3挑战赛以及团队挑战赛。而另一个阶段便是防守阶段，因为每一个学院的挑战路线都是提前规划好的。比如说，像我们现在会先挑战樱花国的选手，但是挑战结束后，我们便又需要回到华夏帝国迎接阿三国的挑战。所以挑战环节与防守环节其实是同时进行的，只不过是卡的时间差罢了。如果我们防守失败的话，那么我们便会失去100点积分。所以其实我们要做的很简单，就是尽量的去赢下每一场挑战，也尽量的保证不会输掉任意一场。最终便是以各个帝国获得的积分进行排名。你们都明白了吗？陆安点了点头。这玩意儿其实并不复杂，真正复杂的点是在规划各个国家的挑战路线，能确保2个国家的最强战力能够相遇。不过这一点已经被安排好了，自然不需要陆安的操心。见众人点头之后，聂成双兴奋地说道：“既然如此，今天一天也累了，那诸位先休息一下，明天便是我们出发去挑战樱花帝国最强学府的日子。你们可以自由行动，但是切记不可太过招摇。如果遇到了任何的问题，都可以出示你们的选手身份证明。虽然樱花帝国老爱搞一些小玩意儿，但是对这种世界赛还是十分重视的。”说完后，聂成双便将白老师拉到一旁，激动地询问起樱花神社的事情。而关雄则是上前一步，拍着陆安的肩膀说道：“我是真没想到啊，你这才多久啊，竟然搞出了这么多事情。在华夏学府搞出了青龙社团就不说了，
怎么到这里也不安分？不过我只能说，干得漂亮。说完后，关雄突然转变了话题，调动着眉头，贱兮兮地问道：怎么样，来了樱花国这么久，不知道你有没有试过？试过什么？有女啊？你不会都没试过吧？有女陆安倒是知道，这是樱花国对于卖身不卖艺的女子雅称。滚一边去，人陆安才上大一呢。你以为跟你试的老油条，到时候再把陆安带坏了？关心妍没好气地踹了关雄一脚，随后看向陆安，笑呵呵道：你别理他，他就这德行，大四的女同学都不愿意搭理他，满脑子色色的东西。你来了这么久了，不如你告诉我这边的哪个牛郎店质量好吧？我喜欢那种小狼狗类型的。切，光说我你还不是一样？陆安有些汗颜，没想到这个关心妍看起来穿着旗袍，柔柔弱弱的样子，没想到还有这么豪放的一面。道景惠美躲在陆安身后，看着两人争执拌嘴，突然甜甜的笑了起来。随着这一段时间的磨练，她对于人和事物的接受程度都高了许多，只是对陆安依旧是有着那种特殊的亲切感，可能这也是能让她激活神态力量保护陆安的主要原因吧。暗影社团的社长罗仁上前对陆安说道：要不咱们两个打一场，这样我也能知道你的技能具体情况，方便我们到时候安排战术。陆安上下打量着罗仁，没看出来竟然他才是队长吗？可以，不过最好是虚拟场地。陆安并没有拒绝这一提议，他对于这些人的能力等级自然也是十分好奇的。罗仁微微一愣，虚拟场地那样很贵吧？我看就没有那个必要吧。罗仁对自己下手还是很有自信的，应该不可能搞出人命，更何况这就只是切磋罢了。陆安不好意思地笑了笑，随后将自己头顶的职业信息公开了出来。陆安59级恶魔君主。罗仁直接呆滞在原地，嘴巴不受控制的逐渐增大，仿佛能够塞进去一颗鸡蛋。59级，我操，你这升级速度比坐飞机还恐怖啊！你这是怎么做到的？原本还在争执的关雄以及关心妍听见这边的动静，转过身来便注意到了陆安的等级信息。紧接着他们两人也做出了跟罗仁完全相同的反应，尤其是关雄，他都还记得第一次跟陆安见面的时候，陆安都才只有10多级，这才多久啊？就连关雄自己的等级现在也才刚刚升到50级啊！不止关雄，就连整个队伍的其他人最高的等级也不过是在50级左右波动，甚至像作为候补的孙二牛只有48级。这并不是他们升级速度慢，事实上像以往参加世界联赛的选手最高等级也不过就才51级。陆安这直接搞了个59级。第233章沼泽术士。腐化泥沼。在看见了陆安的等级之后，众人一致决定不打了，这有什么可打的？随后聂老师也走了过来，他已经从白豹那里得知了陆安这段时间的表现，对陆安投去了一个赞赏的眼神，说道：因为本次了解到陆安同学的实力已经有了天翻地覆的变化，我这边现在有一个想法，毕竟咱们这个世界赛除了为国争光之外，也有锻炼磨练你们的意思，所以我是考虑如果遇到不是特别强的敌人，就还是由你们6个上场，只有能够对我们华夏帝国产生危机的敌人，再由陆安上场，确保我们每一分都拿到手中，这样也免得陆安被针对，你们觉得如何？林奇的眼中瞬间绽放出喜色，下意识地看向了陆安那边，毕竟这还只是一个方案，能不能行还是要看陆安是否同意。陆安想了想，其实这场比赛对自己而言其实起不了什么锻炼的意义，反而要是不出场的话，自己说不定还能有一些自由活动的时间，这样子倒也还算不错。陆安旋即点头同意，其他人的脸色均是一喜。聂老师身上涌现出强大的自信，说道：那就好，这次樱花国选手的实力其实我们早已经摸清楚了，从实力上来讲，我们华夏帝国已经能够轻松碾压他们，所以这次呢就由陆安同学压阵吧，毕竟他也已经做了很多事情了，接下来该由我们去完成了。好。到了第二天，陆安、关雄一行人浩浩荡荡地向樱花第一学府走去。已经等候多时的樱花学府众人在看见陆安他们后，并没有太大的脸色波动，更谈不上喜色了。毕竟自己的国家前一天才刚刚出现了这么大的事情，任谁也没有太大的兴致。只不过聂老师他们也不在意，借此机会，陆安倒是观察起他们的参赛成员，最引人注目的便是一个身穿樱花和服的女子，手中拿着一把武士刀，眼神冰冷。令人注意的是，她的眼睛竟然是红色的。聂老师昨晚的分析在耳边响起，邦之家子，50级的劲刀师，隐藏职业，单人战斗能力极其强悍，对方肯定会选择单人作战。值得一提的是，世界赛赛制虽然有着3种比赛模式，但是通常而言都是由防守方选择其中的一种作为比赛选择。单人作战便是进行5轮的单人战斗，其中参赛队员可重复登场，最终哪一方的学员还在场上便是哪方获胜。而 3v3 作战便是进行3轮的3人对战，其中参赛队员可重复登场，3局2胜制度。至于最终的6v6的团队作战，基本上便是一轮定结果，虽然速度很快，但是却充满了许多的未知性，毕竟作为防守方，你是很难保证对方不会有什么套路配合的。
所以对于防守方最为稳妥的便是第一种和第二种这两种方式。而且这一轮因为对方有着邦之家子这个强力的单人输出，所以在单挑模式中他们会更加具备优势。不过根据聂老师的计算，樱花国的实力其实是远远不如华夏帝国的，除了这个女生之外，其他的学员实力就会弱很多，也就是说他们只要能尽快拿下这名女生便可以确保胜利。当然为了以防万一，陆安也还是跟了过来，这是为了如果最终前4个人都失败了，那么便会由陆安进行兜底。在樱花学府的带领下，很快众人便来到了比赛场地。因为参加世界联赛的学员都是各个国家最为优秀的人才，所以大赛组委会也是有要求，在进行比赛时必须使用规则限制战斗场地，也是为了防止在大赛的过程中有人故意残害天才。果然樱花学府如聂老师所说的，选择了单人挑战。在双方递交了参赛人员的名单后，第一场比试便开始了。可出乎意料是，第一个上场的竟然并不是聂老师猜测的邦之家子，而是一个身形魁梧、留着一小撮八字胡的男人。他的等级信息此刻也被公示在了整个战斗场地的最上方。佐佐木小次郎49级狂刃武士。49级的狂刃武士虽然也是一个隐藏战斗职业，但是相比起邦之家子还是差了不少。难道对方不准备开门红，想先探探底吗？聂老师暗暗想到。还好聂老师并没有一开始就上场等级最高的罗人，双方的想法其实在某种意义上可谓是不谋而合。华夏学府这方上场的乃是林奇49级沼泽术士，双方的等级倒是一模一样，不过这也看出来双方的实力对比的差距。林奇在华夏学府准备的参赛队伍中其实只能算是末端选手，而对方的佐佐木小次郎在他们的参加选举中其实已经算是中上层的选手了。双方登上比赛台，相互鞠躬施礼，两个人的眼中都爆发了强烈的战意，尤其是林奇。本来他都以为自己没有出战的机会了，没想到自己竟然还能为华夏学府出战，并且这还是华夏学府在整个世界联赛中的首战，对他来说自然意义非同小可。陆安来到聂成双的身边，轻声问道：“您其实是故意的吧？就是为了让他在首战中也能爆发最强的战斗欲望？”聂成双点了点头，毕竟这是一场很重要的联赛，需要每一个人都拿出最高的激情来战斗。随着他的话语落下，比赛场地上的倒计时也随之结束。佐佐木小次郎手中瞬间出现了2柄红色的太刀，太刀上隐隐泛着血光，刀刃上更是无比的锋利。他突然发出了一声怒吼，一层红光便覆盖在他身上，双手持刀向着林奇冲了过去。林奇的战斗意识显然也十分强大，此刻冷静地思考着对策。面对这种明显近身能力特别强大的敌人，他作为一个术士，首先要做的便是让对方无法近身。他的手中出现了一柄灰色的法杖，用力地向地面插去。腐化泥爪。等到灰色法杖再抽出来时，在他周围已经出现了一大片的散发着恶臭的泥沼。第234章极限泥爆术。这泥沼足足占据了整个战斗场地的4/5，那佐佐木小次郎的脚下也出现了泥沼，身形速度瞬间降低了不少。还好这泥沼的深度还并没有达到能活埋对方的程度，只是能没过对方的小腿，降低速度。林奇再度扬手，从淤泥中突然升起了一大团淤泥，向佐佐木小次郎砸了过去。砰！腐烂腥臭的淤泥砸在佐佐木小次郎的身上，在造成了少量伤害的同时，似乎还在他身上附带了中毒的效果。佐佐木小次郎的身体上隐约冒出了紫色的光芒。关雄在一旁对陆安轻声解释道：“你对这家伙不了解，其实他的每一个技能都附带毒素伤害，就连地上的泥潭也会让人处于中毒的状态，只要给他时间，就算是超过他等级的人也能被他磨死。”之前稳稳的被周以康压一手，那只是因为周以康的火焰法师爆发攻击力实在太强了，又不需要近身，光是远程的火系技能他都没办法承担。这家伙对付近战职业其实还是有一手的。说着，关雄好像想起了自己跟林奇对战的时候身上被沾满腥臭淤泥的画面，顿时有些犯恶心。佐佐木小次郎此刻也是如此，眼下处于中毒状态，再加上不断传来腥臭的气息，换谁能受得了？不过这佐佐木小次郎毕竟也是一个实力强大之人，心性很快便稳定了下来。他突然停下了脚步，闭上双眼，嘴里喃喃道：“心之所向，即为无形之所往。”林奇的心头隐约有着一丝不妙的感觉。下一刻，佐佐木小次郎竟然突然消失在原地，出现在林奇的面前，手中的双刀作势便欲砍下。这突如其来的异变惹得众人一阵惊呼。没想到佐佐木小次郎狂刃战士竟然会拥有位移类的技能，本来就是属于近战伤害十分爆表的职业，并且还拥有位移技能，这让法师怎么活？好在林奇发现不对的时候便已经释放了技能，一层一层泥沼主动升起，在他面前构成了一块由泥沼构成的盾牌，双刀接连不断地砍在盾牌上，一时间泥沼飞溅。
眼看着泥沼构成的盾牌支撑不了太久，林奇突然再度将法杖插入地上，也就是泥沼中，一股玄奥的波动传来，林奇下方的泥沼突然凝实，随后这凝结成实体的泥沼在这沼泽中似乎不受到任何限制，林奇每一步走出都如同在平路上行走一般，不受到泥沼减速的限制。即便是他闲云漫步的离开，那佐佐木小次郎也依旧追赶不上，可见这泥沼的减速有多么恐怖。樱花国负责带队的老师乃是一名有些肥胖的男子，名为大内山太郎。此刻见自己的学员身陷险境，立刻出声提醒道：“小次郎，注意泥沼的波动，顺着波动而行。”佐佐木小次郎瞬间明白了过来，林奇虽然是靠着对泥沼的掌控不受影响，可是这种掌控相当于是凭借脚下实体的泥沼波动的共鸣离开，只要他跟在林奇的身后，速度的降低就会被缩减到最小。佐佐木小次郎立刻向林奇的位置跟了上去，速度也提升了少许。聂成双阴沉着脸走到大内山太郎面前：“阁下这么做未免也太过分了吧？场外指点学员乃是大忌，你身为带队人不知道这件事吗？”大内山太郎的脸上挤出了一丝不屑：“知道了，下次不会了。”下次？聂成双气得不行，光是这次就已经让林奇陷入了被动，对方显然没将自己当回事儿。突然，一只手出现在两人的面前，清脆的耳光声响起，大内山太郎的脸瞬间肿了起来，上面清晰可见一个五指印。你不知道学员攻击带队人是违规的吗？大内山太郎愤怒地看着出手的人，正是一脸平静的陆安。陆安脸上露出了一丝不屑：“知道了，下次不会了。”大内山太郎气得浑身发抖，偏偏又知道这次确实是他自己先违反的规则，就算真的闹大了，也只是自己吃亏。这口气只能忍气吞声咽了下去，返回向众人走去。关雄等人都向陆安竖了一个大拇指。其实像往常，每一届都经常会出现像这种不符合规定的行为，只是这种事情很难判定责任，往往都是不了了之。毕竟世界联赛虽然号称是绝对公平，可其中也还是掺杂了部分利益的因素在其中。不少帝国见华夏帝国的实力日渐旺盛，大多倾向打压。对于华夏帝国来说，即便对方不要脸了，咱们也还是要脸的。只是没想到今天遇上了陆安这个硬茬，既然你不要脸，那就把你的脸给你撕了。回到座位上的陆安这才继续向战斗场地中看去。此刻林奇已经快被佐佐木小次郎追上了，虽然佐佐木小次郎的速度还没有完全恢复正常，但是毕竟对方乃是一个近战职业，速度的属性本来就比林奇要强上许多。看着紧追不舍的佐佐木小次郎，林奇眼中闪过一丝狠色。本来这招是想留到后面使用的，只是现在遇到的第一个敌人就有些棘手，而这又是华夏学府的首战，自己自然是不能输的。林奇突然停下了脚步，转过身看着佐佐木小次郎，喃喃道：“极限泥爆术。”佐佐木小次郎脸色一变，四周的泥潭以及他身上挂着的那些沼泽泥浆上突然都传来了剧烈的波动。他的第一反应便是想赶紧离开这处泥潭，可眼下他已经进入了泥潭的最深处，根本没办法轻易抽身离开。砰！这个泥潭都爆炸了。这极限泥爆术乃是沼泽术士在2转后才能学会的一个伤害技能，其伤害值会根据四周的泥沼数量来进行变化，只要是身处在泥沼中的敌人都会受到此爆炸伤害。这也是为什么林奇能成为参加世界赛的学员的原因，他这个技能在团战中堪称神技。只是如果对方有防范的话，效果便会大打折扣。但眼下这佐佐木小次郎却是吃了满额的技能。第235章多银忍者诡异身法。比赛场地上瞬间便显示出了比赛的结果，佐佐木小次郎触发死亡保护，林奇获胜。不错，罗人淡淡的说道。关雄则是有些兴奋，对陆安勾肩搭背说道：“你说是不是所有术士职业都很强大？我看你之前也是术士，感觉他的沼泽术士虽然只是普通隐藏职业，可是强度也很高啊。”陆安并没有理他，而是在想着如果这一招在自己面前发生的话，自己要怎么去应对。不过想想之后，陆安发现这招对自己根本无效。毕竟这一招的前提是对方会进入大沼泽的最深处，如果说对方一直在沼泽边缘，那么爆炸的威力也会少上许多。佐佐木小次郎是因为本身就是近战职业，不得已需要找机会近身输出，再加上沼泽中附带毒素，这才让他失了方向。而像自己的话，根本不需要考虑那么多，莉莉丝他们随便闪烁上去一鞭子便完事儿了。耶，牛逼！关心妍站在场地外大声的喊道：“再搞定一个，回去了老娘带你下馆子！”比赛场地上，佐佐木小次郎失魂落魄地走下了比赛台，这还是他第一次享受到被瞬间清空血量的感觉，那是真的在死亡边缘上走了一遭。要不是有规则保护，他此刻便已经成了一具冰凉的尸体。大内山太郎拍着他的肩膀安慰道：“没事，小次郎，这不是你的问题。”对方极其阴险，不过他释放了这个技能后，
也已经没有后续战斗力了。秋英子，你去吧。是。秋英子乃是一名穿着粉色和服的樱花国女子，她缓缓地登上了比赛场地，等级信息也随之公开了出来。秋英子弥生50级多银忍者。陆安在比赛场地外摸着下巴暗暗想到，居然是一个50级的隐藏职业，他应该便是樱花国除了邦之家子之外最强的战斗力了吧。华夏帝国这边的人不由得为林奇捏了一把汗。林奇的等级只有49级，从等级上来讲本来就比秋英子弥生弱势，而且他刚刚还经历了一番恶战，体内的能量早就已经消耗殆尽，此刻脸色苍白，连站立都有些勉强。秋英子弥生在等待比赛倒计时的过程中，看着自己的对手林奇微微皱眉，随后有些冰冷地说道：你认输吧，你现在这个状态没有打的必要，与其在比赛台上等待死亡的降临，还不如下去休息呢。林奇咧开嘴一笑，别废话了，能不能赢也要打过了才知道。秋英子弥生发出了一声冷哼，却没有再说话。随着倒计时的结束，他的双手向后一摆，做出了陆安前世在动漫见过的经典忍者跑步姿势，整个人的速度瞬间获得了极大的提升，向林奇冲了过来。他的手中还有一枚苦无隐隐闪烁着锐利的光泽。林奇虽然对对方的提议并不感冒，但是却从来没有轻视过对方，此刻依旧故技重施，将灰色法杖插入了地面。腐化泥沼，他的四周瞬间蔓延出了一滩泥沼，秋英子弥生的速度被降低了不少，同时身上也出现了中毒的显示。不过对方显然也已经想好了应对的办法，手中的苦无瞬间甩出，直直的向林奇射了过来。林奇脸色一变，用泥沼凝聚在自己身前，将这苦无挡了下来。可对方的苦无竟然在空中分化出了无数个苦无，瞬间将泥沼盾牌击溃。大量的苦无从林奇身上擦过，瞬间他的身躯便多出了不少的伤口，鲜血顺着伤口滴落到了沼泽之中，他脚上的沼泽都变成了血红色。可即便如此，林奇依旧没有说出认输2个字，而是再度释放技能泥沼风。在林奇的控制下，在秋英子弥生脚下的泥沼突然凝聚在一起，将它覆盖其中，并形成了一个结实的石块，像是一座囚牢一般，将它不断的向泥沼更深处拉去。这泥沼虽然看起来只到人小腿的位置，可此刻仿佛变得无穷无尽，能够将秋英子弥生完全吞噬。林奇嘴角勾勒出了一丝笑意，只要对方没有位移类技能，便会被不断的拖入沼泽中，缓慢的死去。虽然这是在比赛场地中不会真正造成死亡，但是自己可就一举击败了2个樱花国的比赛队员，等这个消息传回华夏帝国后，自己必然是会受到嘉奖的。看到这里，陆安忍不住叹息了一声，可惜了。场中，林奇的身后突然听见了一声冷冷的话语，说了让你主动下场休息的。一双白皙的手持着苦无，从林奇的身后将他的脖子猛然划开。林奇愣住了，因为死亡规则生效的原因，他倒是并没有被这一击直接杀死，可比赛的结果已经进行了刷新，秋英子弥生获胜。林奇不可置信地转过身，这才发现秋英子弥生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来到了自己的身边。这怎么可能呢？你不是被我……秋英子弥生自然不会解答他这个问题，收起了苦无，向樱花国那边走去。那边则是传来了各种嚣张的笑声，毕竟是在樱花国的场地，此刻消息逐渐传出，也来了不少樱花国的学生前来观看。见到自己帝国的学员取得了优势，自然免不得有些激动。林奇则是失魂落魄地回到了场地外，满脑子都充斥着疑问，为什么他能悄无声息地来到自己身后？其实这个问题不止他，就连其他的几个同学以及带队的聂成双都有些疑惑。直到他经过陆安的身边，陆安的一句话顿时让他豁然开朗。他的职业是可以制造幻影的，你攻击的不过是他的幻影。其次别忘了忍者和刺客可是很相像的，既然我们的刺客都拥有位移技能，为什么他这个隐藏职业的忍者不能有呢？除了林奇之外，其他几位同学也都露出了恍然大悟的神色。虽然肉眼无法看出那秋英子弥生究竟用了什么手段，可是陆安不同，陆安观察所用的并不仅仅是肉眼，还有领域。第236章邦之家子劲刀师。虽然秋英子弥生的幻影十分逼真，甚至可以达到释放技能的强度，可是在陆安的领域当中，却可以明显的察觉到异常，幻影是没有生命波动的。而真正的秋英子弥生却是在战斗刚一开始的时候便已经隐藏了身形，迅速向林奇靠近。虽然他也受到了沼泽的减速，但拥有位移技能的他可以很快出现在林奇的身后，这才导致整个战斗出现了这种令人惊讶的转变。聂成双对林奇安慰道：没关系，你已经完成了你的使命，而且还帮我们试出来秋英子弥生的技能组合，接下来就交给你的队友吧。聂成双一个眼神，关雄兴致勃勃地站了起来，他嘿嘿笑道：不就是刺客吗？我最喜欢刺客了。进入战斗场地的他手上拿着一面圆形的盾牌，他的等级属性也被公开在比赛场地上。关雄50级圣盾使。
看见关雄的职业，樱花国那边的人脸色瞬间沉重了下来。圣盾使这一职业算是肉盾型职业中的天花板，当然唯一隐藏职业的除外。这一职业不仅具备了超高的防御力的同时，还拥有着较强的伤害能力，尤其是面对像刺客一类的近战脆皮，更是天然有着优势。邱英子弥生脸色平静地走上了比赛场地，就算对方职业占据优势，自己也不是一定输的局面，毕竟自己的技能组合技可是没有人能破解的。关雄甩动着自己手上的圆形盾牌，乐呵呵的道：“一个忍者欺负我家小七七算什么本事？来来来，跟我过上2招，看看你那苦无能不能破我的防。”邱英子弥生眼中闪过一丝冰冷聒噪。话音刚落，比赛场地上的倒计时也进入了尾声。随着倒计时的消失，邱英子弥生迅速出击，苦无率先甩了出来，一柄苦无在空中迅速变成了无数柄，甚至比对付灵奇的时候看起来还要多上不少。关雄手上的圆形盾牌瞬间变大，将他整个人都挡住了，所有苦无全部轰击在了盾牌上，虽然声音十分响亮，但却全部被防御了下来。关雄的血条都不带动一下的，这就是你全力以赴吗？就这？邱英子弥生脸色阴沉，嘴臭是要付出代价的，贱男人！哟，小妹妹怎么骂人呢？还骂得这么难听，真的是好伤你哥哥的心啊！贱男人，你找死！关雄右手持盾，左手拍着自己胸口，天啊，小妹妹好凶啊，哥哥好怕怕啊！比赛场上的陆安嘴角顿时有些抽搐，这和他印象里的关雄不太一样啊，这平时的关雄不是挺正常的吗？怎么一跟人打起来，这个嘴啊就跟抹了蜜似的？将这个疑惑跟朱雀社团的社长关心妍一说，他顿时捂着嘴笑了起来。他这个圣盾使职业虽然防御和输出都很强力，但是没有嘲讽技能，所以他就养成习惯，通过这种方式在战斗中吸引仇恨。陆安目瞪口呆，好一个嘲讽技能，倒也是没毛病，就是不太符合他这个大老粗的形象。不过或许也正是因为这种形象上的反差，所以才会让人变得如此暴躁。至少陆安此刻通过领域可以清晰地察觉到，邱英子弥生已经释放了幻影技能，留下了幻影在原地不断掷出苦进行吸引着火力，而他的本体已经悄悄地来到了关雄的身后。尽管关雄的防御力极强，可是像刺客忍者类职业都有着类似的一击必杀的技能，只要在对方没有反应过来的时候进行封喉，也依旧不是没有获胜可能的。邱英子弥生看着近在咫尺的关雄，眼中闪过一丝杀意，手中的苦无毫不留情地向他的脖子划去，却突然发现关雄嘴角扬起了一丝笑意。不好，对方早有准备。邱英子弥生虽然还不知道为什么关雄能提前猜到自己，但眼下这种场景显然偷袭是不成了。邱英子弥生下意识的便想要用瞬闪离开，可谁想到关雄猛然转过身，手中的圆盾向他投掷了过来。邱英子弥生的身形瞬间消失，再度出现便已经是20米开外。可令他没想到的是，即便他离开了这么远的距离，那个圆盾竟然就像是锁定了他一般，在空中划过了一个诡异的幅度，依旧对他穷追不舍。他无力的用苦无挡在身前，圆盾重重的砸在了苦无上，一阵金属相交的声音传来。邱英子弥生无奈倒地，他的血条更是瞬间见底。你的伤害怎么会这么高？站起身的邱英子弥生有些不甘心地问道。关雄自然不会将自己的技能告知对方，只是嘿嘿笑道：换你们另一个人上来吧。关心妍在陆安身边小声解释道，其实这是圣盾使的隐藏机制，他的盾牌可以吸收伤害，每次攻击都能吸取一部分。那傻妞甩了那么多苦无，可不跟一个充电宝似的，早就将盾牌的蓄能充满了。陆安恍然大悟，圣盾使这个职业可真不愧是防御职业的天花板。邱英子弥生回到樱花国的阵营中时，那边的气氛顿时有些凝固，已经连续2场都是他们先输的，要是维持着这样的进度，那么最终肯定是以他们损失掉100点积分结束这场比赛的。尤其是作为他们的带队人大内山太郎，压力更是山大，因为出战的顺序一旦定下来是不能更改的。而面对像圣盾使这种极强的肉盾职业，最好的办法便是让法师类选手消耗死他。可偏偏他们这边定下来的第3位出战人员便是邦之佳子，也同样是一个近战肉搏职业的强者。虽然心有不甘，但是最基本的赛制还是要遵守的。毕竟像场外提醒这种东西，大赛组委会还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可要是违反了最基本的赛制规则，那就算是组委会也想要打压华夏帝国都没有办法做到视而不见。手持武士刀红色眼眸的邦之佳子缓缓走入比赛场地，等级信息也被公开了出来。邦之佳子50级劲刀师，第237章给我死！看见对方派出了他们的王牌队员，关雄的眼神瞬间变得慎重起来。又换了个小姑娘啊，不知道能不能打呀？不会又像刚刚那种一盾牌就打哭了吧？虽然关雄十分重视对方，可依旧不妨碍关雄对其发动语言上的嘲讽。
战斗场地外的秋英子弥生听见这话，一口牙都快咬碎了。队长，快帮我把这个贱男人狠狠干翻！实际在比赛场地中的邦之家子脸色却没有任何变化，冰冷地说道：“你这种低级的嘲讽可以放弃了，队伍没有任何影响。你说放弃就放弃。”嘿，这小姑娘怎么说话的？还呜啊呜的。关雄的碎碎念着。随着比赛场地中的倒计时结束，邦之家子脸上突然浮现一丝冰冷的杀意，手中的武士刀在刀鞘中一直没有拔出，向关雄冲刺了过来。关雄不敢大意，圆盾已经出现在他的手中，严阵以待。邦之家子来到关雄面前，武士刀连带着刀鞘不断发起攻击。虽然未曾出鞘，可这刀鞘似乎也不是凡物，上面隐隐有着紫色光泽闪烁，竟然也是一柄罕见品质的装备。刀鞘不断打击在圆盾上，关雄的脸色虽没有变化，可心里却在暗暗嘀咕着：这邦之家子的力量也太强大了。虽然这东西只是刀鞘，每一次攻击却都令他感觉像是在被人用大锤锤击一般。很快，关雄便察觉到圆盾上的能量积攒的差不多了。他故意卖了个破绽，圆盾与他自己错开了一丝位置。果不其然，邦之家子立刻抓住了这个机会，刀鞘穿过缝隙，径直向关雄的脑袋砸去。换做一个普通人，要真的被砸中了，恐怕能当场被打得脑浆四射。邦之家子露出了疑惑的神色，这样得手似乎太轻易了。不过他也不会放弃这个机会，刀鞘狠狠地砸在了关雄的头上。一阵金属相交的声音传来，邦之家子顿时脸色一变，不对劲。此刻关雄脑袋上的感觉跟圆盾是一模一样的，他顿时想起了一个技能，防御共享。他的身形立刻暴退。既然对方是故意用计谋让自己近身战斗，那么接下来也就轮到对方出招了。关雄一声怒吼，手中的圆盾向邦之家子重重砸去。邦之家子脸色沉重，从刚刚秋英子弥生，他便已经知道了这个圆盾技能是无法靠着物理意义上的距离进行躲避的。圆盾有着跟踪锁定的功能，并且自己的体力与秋英子弥生差不多，要是真的被打中的话，这场比赛也就结束了。想到这里，邦之家子突然握住了手中的刀把。你很强，值得我使用真正的力量。樱花国比赛成员看见邦之家子这一行为，顿时兴奋起来。太棒了，队长要用刀镜了。说起来，我还没见过队长使用这个能力呢。切，就你的实力，队长都不用拔刀也能把你搞定。那你把队长逼出来拔刀过？嗨嗨，秋英子逼出来过。真不愧是副队长啊。秋英子，你感受过队长的刀镜，你觉得如何？秋英子弥生眼神死死地注视着比赛场地中，很强，我也只是刚看见他拔刀战斗便结束了。在他们精神振奋之时，那圆盾也已经快接近到邦之家子的位置。邦之家子手中寒光一闪，尘封已久的武士刀终于出鞘。进，刀斩！武士刀上闪烁着金色的光泽，一道锐利的红色刀光从刀身上射出。刀光闪过，圆盾竟然直接消失，出现在关雄的手上。关雄的脸色变得无比沉重，刀光与圆盾才只是刚一接触，圆盾中积攒的力量便全部消耗殆尽了。这究竟是什么技能？来不及思考，关雄一声暴喝：圣盾金身！他手中的圆盾突然如同融化，就像是液体一般，顺着他的身躯覆盖在他的身上，整个人身躯上都闪烁着金属的光泽。刀光从他身上划过，一阵令人牙疼的金属之声传来，关雄咬紧牙关，身躯上金属防御竟然出现了大量的裂缝，就好像他的身躯快要承担不住，即将破裂的感觉，生命值也瞬间降低到了1/5，但总归是接下了这一刀。邦之家子手中的武士刀看起来极为不凡，除了本身闪烁着金色光泽之外，刀刃身上还有着刺眼如同鲜血一般的红色。好强啊！他跟关雄不过是同级罢了，这一击竟然能把满防御状态的关雄打成残血。他这个技能的加持是不是太恐怖了？离谱啊，这怎么打？聂成双的双眼却是死死地盯着邦之家子手中的那柄刀，似乎想起了什么，沉重地说道：那柄刀非同凡响，应该是传说中的妖刀村正。众人顿时齐齐惊呼：妖刀村正，这柄武器不是早就失传了吗？传说中这柄武器乃是在樱花国战国时代打造的，因为本来就是为了战争而打造的装备，所以杀伤力极强。可是后来因为这把刀太锋利，杀了太多人，刀下的亡魂太多，凡是使用这柄刀的人最终都失去了理智，成为疯子，甚至杀了自己的亲朋好友再自杀。久而久之，这柄刀便没人敢使用，再到后来就不知道去哪儿了。而且这种武器竟然还只是传说品质的装备，这一点陆安倒是知道。为什么？不管一件装备跟随着之前的主人最高品质达到了如何的程度，一旦失去主人后便会跌落回传说品质。当然了，属性比起普通的传说装备也还要是强上少许的，像陆安拥有的黑暗护符便属于这种。只是没想到邦之家子竟然会拥有着这种传说中的武器。
不过仔细看去，便会发现邦之家子使用这柄武器似乎也没有那么轻松。他的那双红瞳中此刻也被染上了些许疯狂之色，尤其是见到自己的一击没有将关雄击败后，那疯狂之色变得更加强盛，身形矫健的向关雄冲了过去，速度太快，导致他的秀发都被他远远的甩在身后。给我死！第238章，我确实想给你们来个大的。关雄此刻虽然还站立着，但是身躯上已经遍布着密密麻麻的细缝，那圆盾已经快到极限了。可即便如此，关雄依旧没有选择认输，努力的将圆盾重新凝聚出来，挡在自己面前，想要接下这一击，再用圆盾将他打倒。只要还剩下最后一丝机会，他都不想放弃。妈的，连灵骑都能打败一个满状态的敌人，自己凭什么不行？邦之家子手中的村正砍在了圆盾上，关雄立刻便注意到这一击下，圆盾的能量便已经充能满了。正想要发挥圆盾的效果时，一股刀气却已经穿透了圆盾，落在自己身上。原本还剩下的1/5的血条瞬间清空，也幸好比赛场地有着死亡保护，关雄这次没有倒下。他愣了愣，这才散去了圆盾穿透伤害啊！这么变态吗？邦之家子将刀收回了刀鞘，眼神中的疯狂之色瞬间消失，对关雄略微鞠躬道：“你是一名值得尊敬的对手。”关雄摆了摆手，输了就是输了，随后一步步离开比赛场地。聂成双没有苛责他什么，此刻正在思索着对策。随后他便将罗仁与孙二牛叫了过去，叮嘱了几句。罗仁便是第3位参赛的选手。罗仁听完后，眼神沉重地看着场地中的邦之家子。我明白了。俺知道了。孙二牛则是有些憨厚地挠了挠头，也表示他清楚了。行，那你们便去吧。身材魁梧的罗仁登上了比赛场地，他的等级信息也被公开在比赛场上。罗仁51级，暗影刺客，隐藏职业暗影刺客，等级比起邦之家子还高上一级，是除了陆安之外整个队伍中等级最高之人。邦之家子的眼神也瞬间变得凝重起来，看来这一场将会是一场恶战。随着倒计时的结束，罗仁那边率先发起行动。我认输！罗仁突然大声喊道。邦之家子人都傻了，整个人呆愣在原地。他的等级比自己还高一级，竟然选择认输，难道是有诈？可比赛场地的防护确实消失了，比赛的结果也已经显示罗仁失败，胜利者邦之家子。樱花国的领队人大内山太郎迅速便明白了过来对方战术的用意，冷哼道：“这种时候竟然还想保存实力，也太小瞧我们樱花帝国了吧？”没错，聂成双定下的计划便是如此。眼下邦之家子的武器太过恐怖，即便罗仁有着等级的优势，也是一场恶战。而且说实话，罗仁并没有传说装备的帮助，甚至落败的可能性会更高。虽然说最终有着陆安可以兜底，可是别忘了，这是世界联赛，除了樱花国之外，之后还有其他帝国需要挑战。要是在这里将底牌全部出掉后，必定会有相应的情报人员联系樱花国这些人，拿到华夏帝国参赛选手的信息，到时候对别人针对反而不美。与其这样，还不如让接下来的2人罗仁与孙二牛直接认输，这样的话由陆安上场收底即可，并且像这样锻炼的作用也有了，同时也可以保证这100点积分不会丢失。陆安对这一安排自然也没有意见。随着孙二牛的认输，樱花国那边彻底沸腾了。什么情况？接连2个人都认输了？华夏国的人准备直接认输吗？都是被咱们队长吓到了吗？竟然连战斗的欲望都没有了，真是弱啊！加油队长，待会他们最后一个人也认输的时候要转身回来，我给你拍一张好看的照片。有句话说，外行看热闹，内行看门道。相比较场外的那些观战学生，樱花国参加比赛的学员以及带队老师则是更加慎重，对于最后一个出战的学员抱有充足的警惕心。邦之家子更是谨慎，对方连接连放弃2个人参赛，只能说明一件事情，他们对最后参赛的选手抱有绝对的自信。他们认为最后的这名选手不仅仅可以将自己打败，甚至连自己剩下的2个队友也不可能是对手。这是何等的自信！邦之家子死死地盯着华夏帝国那边的动静，想要看清自己的下一个对手究竟是谁。可他没想到的是，竟然看见了一个十分年轻的学员站了起来。他真的是大4的学生吗？怎么感觉像是大1的呢？等陆安有些靠近后，邦之家子突然认出了陆安的脸。是他，在高考试炼空间中击败了久不穿内裤的那个人。其他人也认出了陆安，竟然是他。他不是今年才考上大学吗？还只是个大1的学生，疯了吧？距离高考这才过去了多久？他能多少级？20多级就来参加世界联赛，这背后有黑幕吧？为了给他镀金，真是好笑。没想到华夏帝国竟然也会做出这么傻的选择。樱花国的带队人大内山太郎更是忍不住对聂成双嘲讽道：“我还以为你是有着什么好的计谋，
准备最后一个学员给我来个惊喜。没想到你们竟然是准备放弃了，早说嘛，早说我就让帮之家子直接休息了，干嘛浪费这些时间呢？陆安的实力虽然在国内已经赫赫有名，可毕竟跟这些普通的樱花国人没关系。纵然有一些樱花国的情报人员将陆安的实力反馈了回去，但也仅限于樱花国高层才知道。此刻见到华夏学府派出的最后一名学员竟然是大一的新生时，顿时有些忍俊不禁。可随着陆安等上了比赛台，他的等级信息也被公开了出来。陆安59级，恶魔君主。全场鸦雀无声，所有人都傻眼了。59级，这是什么概念？他们樱花帝国参加了这么多届的世界联赛，今年的选手配置算是最好的一次，有2个50级的强者，而且整个世界联赛中，在所有记录里，等级最高的也不过是曾经老鹰国的强者，有着52级的实力。这59级是不是有些太过分了？聂成双对着刚刚还洋洋得意的大内山太郎说道：“哦，你猜的没错，我确实想给你们来个大的。”第239章，瞬间秒杀王牌学员。帮之家子看着陆安头上显示出来的等级，脸色瞬间大变。不过很快他便握紧了自己手中的刀，冷声道：“就算如此，我的刀也能斩断世间万物。”终于有一个强大的对手了吗？随着场地中倒计时的结束，帮之家子正要拔刀时，陆安的身体中突然走出了莉莉丝的身影。瞬闪，看着突然出现在自己面前的莉莉丝，帮之家子脸色大变，下意识的后退，想要拔刀，可太慢了，他的速度相比起莉莉丝而言实在是太慢了。帮之家子甚至手还在刀把上，刀身也尚未出鞘，莉莉丝的皮鞭便已经落在了他的身上。啪，清脆的声响传来，帮之家子毫发无伤，直接触发了死亡保护。整场战斗只用了1秒不到的时间便已经结束了。比赛场地上显示着帮之家子失败，陆安获胜。全场鸦雀无声，所有人都被吓傻了。那帮之家子可是樱花帝国的王牌学员，在陆安的手上竟然连一招都没撑下去，这是何等的实力！半晌之后，关雄他们才猛然发出了激烈的喝彩声。干得漂亮，就是这样，太爽了！妈的，直接秒杀！陆安，你是我的神！陆安被他们说的都有些不好意思了。而直到这时，樱花帝国那边的围观的一众学生这才如梦初醒般反应过来。天哪，这就是华夏帝国的实力吗？为什么会有59级的选手？而且这伤害也太离谱了，一击便直接触发死亡保护。帮之家子同学甚至连出手的机会都没有，差距也太大了吧！尤其是樱花帝国的那几位参赛选手，脸色更是沉重。佐佐木小次郎喃喃道：“这太变态了，这还怎么打？”秋英子迷生呆呆的愣在原地，嘴张大的仿佛能伸进去一根烤肠，虽然什么都没说，但是好像又什么都说了。至于最后2名还未上场的参赛队员更是冷汗直冒，他们的等级才只有48级，本来在这场比赛中就更像是来充数的，没想到竟然要面对59级的敌人，那不是说白了就是上去体验死亡的快感。大内山太郎脸色有些苍白的摆了摆手，算了，没有必要了，你上去直接认输吧，这场比赛是我们樱花帝国输了。听见他这么说，2名学员这才如释重负，而他们还只能算是受到了略微的冲击，但作为实际参加战斗的帮之家子本人所受到的打击却是最为沉重的。他向来以樱花帝国的天才学员自居，没有人可以与他一战，甚至大多数同学连逼他拔出刀的能力都没有，仅仅是用刀鞘便能轻松击败与自己等级相差不多的同学。可是在这场与陆安的战斗中，他的刀也没有拔出来，这次不是他不想拔刀，却是连拔刀的机会都没有。他整个人呆立于原地看着陆安，片刻后，他的眼中重新燃烧起了熊熊的斗志，对陆安鞠躬道：“谢谢你让我见识到了什么叫天外有天，人外有人，我会继续努力，终有一天挑战打败你。”陆安笑着说道：“随时欢迎你再来。”一旁的莉莉丝这是优雅的帮陆安整理着他的衣服。陆安并不担心帮之家子真的能追上自己，帮之家子这一代人已经不是自己的竞争对手了，只要再给自己些许时间，自己的便能向着最强者走去。帮之家子将妖刀村正挂在腰间，双手合十对陆安施礼，离开了战斗场地。接下来的事情就十分简单了，在陆安的实力威慑下，其他上来的2名参赛选手均是在第一时间表示投降。华夏帝国轻松打下世界联赛的第1场胜利，100点积分到手。等陆安返回到华夏帝国阵营的时候，迎接他的便是盛大的欢呼声。耶！太棒了，不战而胜！太帅了，莉莉丝那一击实在是太帅了，就连对手的王牌队员也能瞬间秒杀。就连一向不怎么说话的罗人也对陆安竖起了大拇指，牛逼！哇，有了陆安在，我们还担心什么比赛啊？全部让陆安上场上去，嘎嘎乱杀！这场比赛最终一定是咱们华夏帝国获胜。关雄兴奋地说道。聂成双听见这话，顿时瞪了关雄一眼，
关雄瞬间像是一个鹌鹑般缩回了脖子。不可以掉以轻心，陆安同学再强，那也是陆安同学努力换来的。比赛咱们肯定是要赢的，但是我更希望的是能看到咱们整个团队的合作，能看到你们自己的实力。你们也不想若干年后别人谈论起这场大赛，说到的就只有陆安吧？聂成双的话语掷地有声，说的关雄简直无地自容。哎呀，聂老师，我这不是开玩笑吗？我们当然也是要努力的了。关雄连忙找补道。关心妍伸出了白皙的手指戳在关雄的额头上，活该，谁让你要嘴贱的？正当他们说着的时候，大内山太郎却径直地向陆安走了过来。聂成双一个闪身挡在陆安面前，冷声道：你想干嘛？大内山太郎面带笑意，乐呵呵地说道：不干嘛啊，我只是见陆安同学这么年轻，却实力却这么强，英雄出少年嘛，所以上来结交一番。说着，他从怀里掏出了一张名片递给了陆安，继续说道：我们樱花帝国学府也是一所一流学府，并且对世界各地的学员都广开方便之门，只要是优秀的学生愿意加入呢，都会有着额外的福利，甚至可以全包技能卷轴哦。他在这一刻似乎完全忘记了自己前不久才刚刚被陆安抽了一个耳光。面子这种事情对他们来讲，有的时候很重要，有的时候也是最不重要的。聂成双脸色一变，感情是来当着我的面挖人啊！正当聂成双想要翻脸的时候，陆安却突然伸出手接过了名片。樱花帝国学府。陆安喃喃道：对，没错，不仅学府资源好，而且师资力量也格外强大。大内山太郎舔着脸说道。第240章。没听说过。对，没错，不仅学府资源好，而且师资力量也格外强大。陆安发出一声冷笑，没听说过。随后陆安便将那张名片撕成了碎片，扔到地上，踩着名片缓缓离开。大内山太郎的脸瞬间涨红，成了猪肝色。虽然有想过可能会被拒绝，但是像学府之间相互挖人的行为向来很常见，一般就算被拒绝的话，也都会相互留个面子，至少不会把事情做得这么绝。聂成双连忙道歉说道：哎呀，真是不好意思，陆安年龄不大，有些事情不懂，你别介意啊。大内山太郎勉强挂起一丝笑意，可下一句便让他彻底破防。你说他怎么能把这些垃圾随便乱扔呢？应该要放到垃圾桶里吗？那这些垃圾就麻烦您到时候清理一下吧，我们先走了，拜拜。看着聂成双离去的身影，大内山太郎脸都绿了。漂亮，他们樱花国老爱干这些屁事儿，去年的学长好像也被挖过，当时也是拒绝了。可以，今天大获全胜，按理说我们应该是有休息时间的，要不带你去吃点好吃的吧？关雄说道。陆安还没说话，关心妍已经抢先道：好啊，好啊，吃什么呢？要不去吃樱花国的顶级料理吧？林奇兴奋道。一听顶级料理，关雄瞬间就萎了。算了，你说简单吃点我还能给得起，这顶级料理，这谁能吃得消啊？身后突然传来了聂成双的豪爽的笑声：我吃得消啊，今天带你们去吃好吃的，不就是顶级料理吗？走起！聂老师所说的顶级料理，乃是由三木子强烈推荐的一家，门面装修的并不豪华，但是看起来令人十分舒适，充斥着浓浓的樱花国的本土气息。虽然价格昂贵，但是味道却是实属上乘。跟他们一起来吃饭的，除了这次参加比赛的人之外，还有白老师。白老师这2天一直在忙着跟三木子处理一些其他的事情，所以他们参加比赛的时候都没有出现，直到这个时候才稍微有了空闲。在饭桌上听见陆安的所作所为时，白老师也是一阵兴奋，端起酒杯对跟陆安碰了一杯。真不错，我教书这么多年了，第一次见到像你这样的学生。陆安也适时捧哏道：那还不都是您教的好？白老师白了陆安一眼：拉倒吧，我跟聂成双谁算是真正教过你的啊？你走到现在这一步，跟我们2个说实话没什么关系。话可不能乱说啊！我可是体训过陆安的，以后陆安出名之后，我可是要被挂在老师那一栏的。聂成双赶紧说道，顿时引来了众人的哄堂大笑。白老师没好气的说道：你还好意思说呢？你那体训有个屁用啊，还不如让带他们去下2个副本的副本。你被怪物追着跑2圈，不都是体训吗？啊，还有这么一说，哎呀，怪我没有经验。聂成双有些尴尬道。陆安夹起一块和牛料理，细细品尝着，可突然他的脸色一变，毕竟是在樱花国，人生地不熟的，为了保持安全，陆安无时无刻都将领域技能打开着。此刻陆安突然发现，在这家料理店外有几个人正鬼鬼祟祟的，从他们的穿着打扮以及身上散发的那股血腥味来看，似乎是德古拉家族的人。陆安看向白老师，之前白老师便有说过，他这次来樱花国的另一个任务，便是将樱花国的德古拉家族势力拔除掉，不能让樱花国与老鹰国联手。难道是这2天他的事情被德古拉家族的人先发现了？陆安借着敬酒的名头，将这件事情小声告诉了白老师。白豹眼中闪过一丝冰冷，没有询问陆安是如何得知的，他
他有些生气道：“这些德古拉家族的人士真的令人恶心，饭都不能好好吃。”白老师起身向店外走去，聂成双与陆安两人相互对视一眼，便也跟了上去。至于其他人，便留在料理店中大快朵颐。白老师走出料理店后，第一时间便锁定了那几个德古拉家族的人，他们的实力并不高，只有30多级，职业都是血族。看见白老师出来后，这几个德古拉家族的人也被吓了一跳。他们所收到的命令只是监视，并不包括正面冲突。你们过来！此刻白老师似乎摄入了不少的酒精，说话都有些醉醺醺的模样。那几名德古拉家族的人便缓缓地凑了上去。听着，告诉你们在这边的负责人，在今天下午太阳落山之前过来见我，否则我会让你们知道死亡的真谛。那几名德古拉家族的人头如捣蒜似的疯狂点头。知道了，那还不快滚！是。那几名血族瞬间如鸟兽般散开。陆安内心却是十分诧异，这些德古拉家族的吸血鬼虽然等级很低，但是未免也太好说话了一点，就好像白老师才是他们的家主一般。白豹转身看向两人，笑着说道：“好了，搞定了，这样这件事情今天就可以彻底解决，也不影响咱们之后返回华夏帝国的行程。”聂成双笑了笑，他似乎对这一切感觉很正常。陆安便没有询问。三人回到了料理店中，继续享受着今天的大餐。因为按照原定计划，第二天所有人便需要前往古西国准备下一场的比赛，所以聂老师便叮嘱其他人剩下的时间可以自由行动，就当是可以再玩一圈，但是不能太过火，不能影响明天的行程。其他人顿时散去。陆安则是提着一堆新鲜的料理，跟白老师他们回到了三木子的别墅中。陆安哥哥，门刚一打开，那边便传来了一声惊喜的叫声。道景惠美直接扑到了陆安的身上。陆安哥哥这次离开去了好久啊。道景惠美语气中似有埋怨。自从他的身份被曝光之后，他便只能在这别墅内活动，无法离开。包括这次去吃大餐，陆安也只能将料理打包回来。有些事情耽误了，来看看，这些都是带给你的好吃的。第241章，站立的老鹰帝国。此刻各大帝国已经收到了华夏帝国与樱花帝国的第一次比赛结果。虽说每一年华夏帝国与樱花帝国的比赛都是胜利的，不过毕竟是华夏帝国的第一场战斗，是了解华夏帝国本届参赛实力最好的机会。接收到樱花国传来的视频时，各个帝国的带队人均是津津有味地分析起来华夏帝国本届的实力。老鹰帝国参加世界联赛的带队人乃是一名金发碧眼的男子，名叫兰斯洛特，他目不转睛地盯着屏幕，生怕有一丝的遗漏。虽然老鹰帝国向来都是蝉联世界联赛的第一，而华夏帝国则一直是万年老二的状态，老鹰国也从来没有轻视过华夏帝国。当看见林奇登场用泥爆的那一招打败佐佐木小次郎的时候，他转动着自己手中的笔，将相应的信息记录了下来。这个叫林奇的选手虽然等级有些低了，但是他的技能在团战中很有用，如果提前跟他们对上的话，恐怕团战不是一个特别好的选择。随着视频不断加载，内容很快便推进到了关雄的那一场最强防御职业圣盾使。他瘪了瘪嘴，樱花帝国的人都是白痴吗？竟然不知道圣盾使的技能。对方很明显是在用盾牌积蓄能量，他们的领队人竟然都没有给学员传授过这一点。切，二流果然只是二流。看到邱英子迷声被击下场的时候，兰斯洛特眼中毫无波澜，毕竟这是他早已经预料到的结果。可邦之家子一出场，兰斯洛特便立刻坐直了腰身，眼中闪过了一丝慎重之意。老鹰国与樱花国虽然关系一向很亲近，可毕竟是帝国，相互之间还是有所制衡的。即便是老鹰国，也只是知道有邦之家子这个王牌学员存在，并不清楚他真实的能力。看着视频中邦之家子竟然仅凭刀鞘便能跟最强防御职业打得有来有回，哦，真不错，真是令人期待他的真正实力呢。要是樱花帝国全员都有着这等力量，恐怕这届的世界联赛的冠军就要拱手相让了。正当此时，邦之家子拔出了他手中的刀，刀光闪烁，那股极强的波动，哪怕是通过视频也能感受到。兰斯洛特顿时脸色大变，这是什么力量？竟然一击便能将最强防御职业击溃？不对，兰斯洛特很快便冷静了下来。虽然圣盾使被称之为防御职业的天花板，但这也是相对的，毕竟如果等级或者装备有巨大的差异的情况下，即便是天花板也有着被打破的可能性。眼前的这两人虽然实力相同，可装备上却有着巨大的差距。兰斯洛特将画面暂停，将邦之家子手中的武器不断的放大进行观看。当看见武器上闪烁的金光时，他露出了果然如此的表情。这邦之家子仅仅只有50级，竟然便拥有了一件传说级别的装备，看来必有一番奇遇啊！可即便如此，一件传说级的装备是不是也太变态了一点？难道是曾经更高品级的装备跌落下来的？
兰斯洛特有些狐疑的仔细观看着装备的模样，突然他的呼吸都有些加剧。这是妖道村正。凭借着过人的学识，他终于辨认出来了这柄武器的真实身份，顿时大惊失色。这可是樱花帝国传说中的武器，其品级早在传说级之上，没想到竟然换了主人。而且看着邦之家子的反应，他似乎可以轻松驾驭这柄武器而不受任何影响。兰斯洛特突然想到了一个很关键的问题，既然邦之家子拥有妖刀村正这么变态的武器，那么他的实力其实基本上已经可以与52级、53级更高等级的强者进行对比。那么能够将他打败的华夏帝国究竟是有着何等的实力呢？抱着这样的期待，兰斯洛特将视频继续播放，想要找到击败邦之家子的人究竟是谁。罗人，51级的隐藏刺客类职业，是你吗？兰斯洛特喃喃道。这个等级的隐藏刺客职业，如果找到机会的话，似乎击败邦之家子也不是不可能的事情。可超出他想象的是，罗人上场便认输了，自认为不敌。不，华夏帝国是在隐藏实力，个人赛参赛人员的选择在一开始就已经定下来了，他们必然是将最后兜底的一个人员放在了最后一位。兰斯洛特的战斗经验还是很丰富的，就连对世界联赛的把握也十分的透彻，很快被判断出来了聂成双的战略方案。唯一的问题是，最后兜底的这个人究竟是谁？他直接开启了快进模式，看到孙二牛上场也是立刻认输，嘴角顿时扬起一丝笑意，果然与自己猜测的一模一样。那么马上就到你出场了吧？当陆安出现在比赛场地上，随着他的等级信息被公开，兰斯洛特只觉得自己的心脏都停止了跳动，双眼呆滞地看着视频中显示的陆安的等级59级，这怎么可能呢？而且这名学员看起来十分年轻，甚至都不像大4的学生。而且陆安这个名字好熟悉。视频中的画面不断在继续，随着莉莉丝的登场，兰斯洛特瞬间想起来了，他是今年的大一学生。我看过他在华夏帝国高考试炼空间的视频，不得不说，莉莉丝的辨识度比陆安确实要高上许多，毕竟没有谁是不喜欢美女的。下一刻，莉莉丝消失在原地，皮鞭抽在正准备拔刀的邦之家子身上，整场战斗瞬间结束。看着邦之家子呆滞的表情，兰斯洛特直接从椅子上站了起来，看着画面中陆安和莉莉丝的身影，身躯有些微微颤抖，背后的冷汗更是已经将衣服打湿。刚刚才被自己认为是今年的比赛中实力极其强大的对手，竟然被一个大一的学生瞬间秒杀了，太恐怖了，太恐怖了！这种敌人出现在世界联赛上，用什么去对抗？第242章，还说我呢？你自己不也是这样吗？原本兰斯洛特还对今年的世界联赛充满信心，因为今年老鹰国有一名51级的隐藏战斗职业强者，以及一名52级的唯一隐藏职业，阵容豪华程度比往年都要强大许多。他甚至在老鹰帝国的高层面前立下了军令状，今年的世界联赛第一的宝座一定还是属于老鹰帝国的。可眼下陆安的出现顿时打破了他的所有幻想，不应该是这样的，不应该是这样的，就算是59级的强者，也不应该这么轻松的秒杀邦之家子才对。他痛苦的喃喃道，不停地思索着可能的对策。片刻后，他的眼神逐渐恢复清明，双眼中闪过一丝坚定，喃喃道，无论如何，这届世界联赛的冠军非我们老鹰国莫属。无论如何。三木子的别墅中，哇，好多美食啊！道景惠美瞬间就忘了自己苦苦等待的事情，取出打包的美味，激动地品尝着。突然，聂成双的手机上收到了一条消息，他拿起来看了看后，顿时发出了一声冷笑。这些樱花国的杂碎真的是拉拢不成，便想把你排挤出去。哦，陆安眉头一挑，他们这次用的什么理由？聂成双躺在沙发上，无所谓的摆手道，还能是什么理由？无非就是说你的等级超过了以往的标准，而且你严格来说只是大一的学生，像往届都是大4的学生才会参加比赛。我说他们就吃饱了撑的。虽然大赛组委会对咱们华夏帝国并不是特别待见，但是起码该有的公平，明面上还是得做一做样子的。大赛从来就没有规定过只能大4的学生参赛，只不过因为大家都选择最优秀的学员而已，才逐渐演变成了这种方向。你本来就是目前我们华夏帝国最优秀的学员，让你参战没有任何违反规定的地方。说完后，他看向陆安，挑了挑眉头说道，对了，你这一战也算是彻底在国际上出名了。光是我们华夏帝国内部就已经有无数个暗网消息在查询你的身份信息，尤其是那些从樱花国手中拿到你的参赛比赛资料的人，更是心急不已。恐怕某些帝国的人这几天晚上都要睡不着觉了。聂成双乐呵呵地说道。陆安有些纳闷，这件事情有这么值得被关注吗？随后他有些好奇地点开了自己手机上的微博，
惊讶地发现自己的粉丝竟然已经突破了1亿的数量，而且今天的粉丝数量更是猛增。随意点开自己之前发布的一条微博，下面被刷起了密密麻麻的留言：陆安杀神好棒，陆安杀神好厉害！今年的世界联赛有陆安杀神在场，必定能取得丰硕的战果。那是当然了，我们陆安哥哥可是苦练了2年半的恶魔术士。陆安哥哥冲呀！陆安哥哥加油！陆安默默地关掉了评论界面，太恐怖了，他们都是从哪里知道的这些消息？正想着，陆安突然注意到有人艾特了自己，艾特自己的内容是一个视频，视频的发布时间是在之前战斗刚刚结束的时候，标题也取得十分霸气：杀神陆安一人镇压樱花国诸强。好奇的陆安点进去看了一下，发现这竟然是战斗现场的视频，是有人在自己战斗的时候录上的视频。陆安有些愣住，随后再一退出来，这才注意到发布视频的博主名叫双双成型，而且这个账号竟然是实名认证过的，认证信息清楚地标注着华夏帝国2026届世界联赛带队人，明星学员陆安的私人导师聂成双。陆安瞬间傻眼，聂老师，这是你的账号？哟呵，竟然被你发现了。没错，这是我的账号，那个视频也是我发的。陆安这下是有点搞不懂了，您不是说要把我的信息隐藏到最后吗？聂成双发出了一声轻笑。现在你在樱花国出手的消息早就已经传遍了其他帝国，尤其是老鹰国，那些地方早就已经开始研究如何针对你了。而且这个视频中并没有出现关于你技能的任何介绍，他们只能看见你召唤出了莉莉丝，随后莉莉丝一即便将那个女的叫什么来着？邦之佳子。陆安补充道。哦对，就他邦之佳子，他们只能看出来莉莉丝一即便将邦之佳子秒杀了。这样的视频并不能为他们提供什么有效信息，反而还会误导他们，以为莉莉丝便是你的杀手锏。既然如此，何不索性误导他们这样以为呢？再从另一个方面来讲，我们华夏帝国也确实需要像你这样的少年英雄来振奋人心。你知道的，前段时间咱们华夏帝国发生了很多事情。想起自己前段时间在华夏帝国的经历，陆安有些沉重的点了点头，似乎明白了他的意思。一旁的白老师看不下去了，忍不住出声说道：放屁，他就只是想去认证身份信息，把他是你老师这个事情公之于众。被戳穿想法的聂成双脸色如常。怎么？可我也没说错啊，那我确实是教过他吗？白老师恨得牙根都痒痒了，呸！早知道有陆安在，老娘当时说什么也不可能跟你换训练营教官的位置，还体训，你咋不去训呢？说完后，白老师将陆安一把拉了过来。你看这段时间你在樱花国吧，白老师是不是教了你很多东西啊？像樱花国的这些生活常识啊，以及……白老师说着，发现自己都有点编不下去了。反正就是那些生活常识嘛，还是教了你许多的。俗话说得好，那个一日为师，终身为师嘛。回头我也去认证你的老师好不好？陆安这个时候只能无奈的点头。白老师确实还是教过他许多东西的。在这段时间，无论是他对于副本的一些见解，甚至是他们去端掉樱花神社的时候，白老师也提出了很多的意见。从这些点上，陆安是认可白老师这个人的。切聂成双不屑的声音传来：还说我呢？你自己不也是这样吗？第243章，你给我再说一遍。白老师瞬间回头，眼神一秒从温柔友善转变成了杀气腾腾。你给我再说一遍。聂成双似乎感受到了白豹的气势，瞬间萎了，缩了缩脖子，不再言语。白老师这才心满意足地转过头看向陆安，正要再说些什么的时候，突然一道领域覆盖进了别墅之中，三人都具备领域技能，同时察觉到了有人在窥探。谁？白老师冷声喝道。陆安则是更为霸道，直接满级的领域瞬间铺开，竟然硬生生地将对方的领域压了回去。在领域的覆盖下，陆安可以清楚地看见对方是一个金发碧眼的老英国人，穿着一身黑色的西装礼服，隐约还透露出一股贵族的气质，并且在他的身上还有着一股浓浓的血腥气味。陆安的脑海中瞬间闪过2个字：血族。是德古拉家族的人。一旁聂成双与白豹两人察觉到领域的变化，虽然已经知道陆安的实力有多么恐怖，可依旧还是免不得有些诧异。来人的实力尚不知晓，陆安便能够凭借自己的领域将其完全覆盖，可见陆安对自己的领域十分自信。正当此时，门外突然传来了一道冰冷的男声：是你邀请我来的，为何现在又如此诧异？这下也算是侧面的证明了他的身份，的确便是德古拉家族在樱花帝国的负责人。白老师站起身，笔直圆润的小腿十分紧绷，他冷冷地说道：我邀请的是德古拉家族在樱花国的主事人，据我所知，应该是一个名叫德古拉科尔的女人才对吧？门外发出了一声轻笑：科尔是我的女儿，我才是真正的主事人德古拉克劳德，你也可以叫我克劳德公爵。公爵？这血族之间的血脉
似乎便是以这种爵位进行的划分，公爵应当算是一个很高的地位。陆安在心中暗暗想到。白老师听见对方的话语，也同样露出了诧异之色。显然，这个所谓的公爵是在他收到的资料之外的。没想到这德古拉一族竟然心思这么深沉，连主事人的身份都隐藏了。不过，陆安有些纳闷儿，既然对方都已经隐藏了身份，但是那为什么又会此刻突然现身相见呢？前方的大门缓缓打开，克劳德出现在三人面前。他的脸色有着近乎于变态般的苍白，甚至远超过一张白纸，连一丝血色都没有。陆安第一时间便扔出了鉴定术：德古拉·克劳德，75级，血族公爵。他的等级竟然达到了75级，仅仅是樱花国的主持人等级便这么高吗？不过陆安他们这边众人的脸色并没有什么变化，毕竟就算他是75级的血族，还真不一定能打过他们三人。虽然严格说起来，聂成双和陆安的等级都比克劳德的等级低，但是聂成双乃是圣光剑士，本来就对血族有着天生的克制，而陆安就更不用说了一个挂逼。克劳德的目光在陆安三人中不断扫视，最终定格在了中间的白豹身上。应该是你控制了我的后辈们，你究竟是什么人？为什么可以命令我的后人直接找到我？陆安微微一愣，旋即反应了过来，原来并不是他想主动暴露的，而是因为白老师用某种手段让那些等级低的血族主动找到了他们，所以这做到了引蛇出洞。克劳德说完后，向三人投掷出了鉴定术，他的脸色顿时一变，甚至有些怀疑自己，这是什么情况？现在70多级的强者都已经很常见了吗？房间中的三人，除了聂成双他能探查到等级是73级的圣光剑士之外，而另外两人他都看不清。陆安有着隐秘之石，等级为59级，他的等级并没有超过陆安20级，导致他也无法看清陆安的等级。至于白豹就更不用说了，白老师的等级按照陆安的估计应该在80级以上。刚刚还气势汹汹的克劳德瞬间就像霜打过的茄子一般萎靡了下去，已经心生退意。不过只要他一心想跑，肯定是无法被留住的。这也算是血族最为强大的一项能力了，毕竟化身血符这个技能可不是吃素的。正当他准备离开之时，白老师突然上前一步说道：你不想知道我是如何控制你的后代的吗？克劳德正想离去的脚步突然一滞，心中微微一动。事实上，查清楚这个原因也是他会出现在这里的主要目的，这还是他们血族第一次出现被别人控制的情况，而且这控制似乎十分强力，就连他自己都无法解除。他试着让自己的那些后辈离开，那些后辈都依旧在他面前不停地告诉着他，有人想要跟他见一面，直到他同意后，他的后辈这才停歇下来。你是怎么做到的？克劳德疑惑地问道。白豹嘴角挂起了一丝妖异的笑，想知道啊？那你亲身体验一下不就好了？他的身形猛然向前窜出，虽然不是位移技能，但速度却高到惊人的恐怖，几乎是转瞬间便出现在克劳德的面前。克劳德心中一惊，下意识的便想要利用化身血符的这个技能逃离，可下一刻他的表情却突然变得呆滞起来。白豹此刻身上竟然也散发出了与他极其类似的血腥味，一双眼中也布满了鲜红的颜色，嘴里不知不觉更是长出了2颗锐利的尖牙。他冰冷地说道：通知德古拉所有族人离开樱花帝国，退守老鹰帝国，后续一切行动等我通知。忘记我们的存在，你从来没有见过，我们这一切都是你自己私人的意愿。是，尊敬的亲王大人。克劳德恭敬地说道。行了，那你走吧。白豹随意地摆摆手，克拉德则是恭恭敬敬地离开，留下了房间中目瞪口呆的陆安。聂成双上前一步，惊喜地问道：你的血脉等级已经突破到了亲王级别？白豹点了点头，没错，在自从使用了该隐的血之后，我的血脉等级便一直在提升。第244章，抱歉，都是我的错。没错，在自从使用了该隐的血之后，我的血脉等级便一直在提升，截止到目前便已经提升到了亲王级别，而且我有感觉这似乎还并不是极限。白豹肯定了聂成双的话，聂成双眼中闪过一丝期待之色。那太好了，血族是最重视血脉的职业，既然你的等级现在已经能达到亲王级别，那其实对于其他的血族都有着恐怖的控制力。而且如果我没记错的话，目前德古拉家族也就只有家主才是亲王级别的血族吧。越说聂成双就变得越发兴奋，在房间中不断的踱步。要是你真的能超过亲王级别的话，那么也就是说整个德古拉家族其实变相的都会属于我们的控制范畴。虽然德古拉家主德古拉一来只有79级，但是凭借着亲王级的血族职业，让他的战力即便是面对80级的强者也有一战之力。而且更为重要的是，德古拉一族不知道收集了多少的财富，这些财富到时候都能为我们华夏帝国所用。这样的话，也不枉咱们当时在拍卖会上掏了那么多钱拍下这2件物品，这样看来远远物超所值啊。白豹点了点头，
将鬓角的发丝捋到耳后。这也是我跟孙老发现我的血脉强度在逐渐增加时想出来的方案。来到樱花帝国，先将樱花帝国的德古拉主持人控制，让他们返回老鹰帝国，这本身也是计划之一。在血族的血脉控制面前，他是不会记得有我这个人存在的。这样，即便德古拉的家族发现有异常，也无法查到我的身上。陆安在一旁听到现在，也早已经听明白了，脸色有些怪异。感情当时我能卖出那么高的价格，原来你聂成双是买回来给白老师用的呀。现在再仔细想想，好像自己跟白老师见面，从坐飞机的时候，飞机餐白老师都没有吃，再到之前的海鲜大餐中，白老师也只是喝了一些酒。原来是因为他已经转职成了血族，并且还是算是血族中的高层。白豹有些不好意思地看向陆安，不是我有意瞒你，是孙老让我尽量不要暴露给任何人。陆安点了点头，表示理解。随后聂成双有些兴奋地对陆安说道，对了，你还不知道吧，当时那个拍卖会可是我去的，我在上面那个姿势可是帅呆了，简直就是顶级神豪的样，谁跟我竞价我都能打压回去。白豹在一旁打击道，切，可拉倒吧，那些钱又不是你的，那些钱都是孙老出资的，你个败家子。切，你懂什么？虽然是孙老出资的，却是我花出去的，就跟谁的钱没关系，要的就是花钱的那一刹那的快感。聂成双说着有些鄙视道，哎呀，跟你说了你也不懂，还是要我们男人才明白，你说对吧？陆安。聂成双说完还搂了搂陆安的肩膀，仿佛想要增加说服力。陆安有些不好意思的摸了摸鼻子，你花钱的时候爽不爽我不知道，但反正那笔钱到账的时候我是挺爽的。聂成双足足愣了3秒，才突然反应过来说道，我靠，那2件东西是你爆出来的？一旁的白豹也露出了些许惊容，虽然他们当时也有过很多猜测，甚至也想到过是陆安，不过孙老并不让他们去查这件事情，所以最终也不了了之。这下没想到陆安竟然主动揭晓了这一谜题，这件事而孙老也知道。陆安点了点头。聂成双喃喃道，怪不得孙老要让我去竞拍呢，他说要是他去的话对卖家不公平，我当时还在想，对卖家不公平关我们什么事啊，原来搞了半天是你小子搞出来的呀。白豹似乎想起了什么，兴奋地问道，所以这2件物品其实就是从圣光教堂副本中获得的是吗？就像到景惠美一样。看见陆安点头后，白豹露出了一丝苦笑，这种完美通关恐怕也就只有你能做到了。前段时间咱们华夏帝国也组织了一大批军人前往那些可能存在疑点的副本，想要去试试看能否达成完美通关，但是共计去了200多人，每一个人的等级都距离那个副本高出起码20级的样子，却毫无所获。陆安想了想，自己2次完美通关副本的经历好像的确都是不可复制的，比如像第一次在圣光教堂，除非有人能够跟自己一样拥有魅惑这种强力控制技能，才能打探到那么多的消息，最终才会想到对看似人畜无害的 NPC 下手。又或者是像山鬼寺副本那样，就得运气好，与千一家族的人一同进入副本，才能看到副本的另外一面。几人又再闲聊了几句，这才结束了今天的劳累。因为明天第2天一早众人就要离开樱花国，所以大家都休息得很早。第2天一早众人便前往了码头。之所以是去码头，自然是因为道景惠美如今身份已经暴露，有着大量的樱花帝国的人还在查找她的下落，现在唯一能走的渠道便只有水路了。看着面前这一艘明显有些破烂的船只，关雄众人都有些发呆。孙二牛哭丧着一张脸对聂成双说道，聂老师，你确定这艘船不会翻吧？我还想活着回家呢。聂成双的嘴角不自然地抽动了一下，硬头皮说道，没办法呀，这是最安全的一条路了，放心，这船虽然看起来破旧了一点，但是材质还是很好的，足以我们到达古西国了。他的这话丝毫没有任何说服力，关雄几乎是哭丧着脸走上了船，嘴里还一直嘟囔道，为什么非得坐船呢？这船还这么破，到时候要真的出来啥事儿，我可不会游泳啊，掉水里都成鱼食了。道景惠美也明白众人为什么要坐船的原因，有些不好意思地说道，对不起啊，各位都是我不好，让你们要这么麻烦。第245章极致享受。道景惠美这段时间与众人的关系也一直是突飞猛进的状态，毕竟她人长得本身又可爱，嘴还甜，身上又自带一种柔弱的气质，自然是令人十分喜欢的。此刻听见他这么说，关雄顿时有些不好意思，连忙摆手道，嘿，这跟你没关系，我是吐槽说咱们华夏学府怎么搞一艘这么烂的船，那就算是走水路也可以高大上一点嘛。关心妍更是毫不留情的一巴掌拍在关雄的后脑勺上，让你丫嘴贱，什么都说是不是？嘴上没个把门的。关雄倒是没敢再开枪，只是连连点头，就像一个说错了话的孩子。白豹这时候突然开口道，行了，别看这艘船看起来破烂，但其实还是一个罕见级别的装备，放心吧，不会有事的。
关雄顿时瞪大了眼睛，晃动着自己手上的盾牌，喃喃道：“这玩意儿跟我的盾牌居然都是罕见级别装备。”陆安也好奇地查看着这艘船的属性：破旧的航海船，品质罕见，剩余使用次数1/15，每次使用可发动一次技能乘风破浪，在30分钟内进入幽灵状态，行驶速度翻倍，并且不会受到任何海洋生物的攻击。居然是拥有的次数限制的罕见装备，这种装备只要使用超过次数后便会自行崩溃。其实按照价值算下来的话，甚至和一件传说装备差不多了，毕竟传说装备是可以一直无限循环使用的，可这航海船却并非如此。几人老老实实的登上了这艘航海船，陆安先在船上逛了逛，了解着船上的情况。这艘船并不算大，共计分为3层，最上面一层是娱乐的地方，里面放着一些电动玩具；2层则是用来休息的地方，数了数刚好有11个房间，1人1间。1楼则是甲板以及负责吃饭的地方。这东西都不需要水手之类的启动吗？聂成双笑着说道：“不用，这玩意儿可是孙老的珍藏品，要不是这次情况特殊，他都舍不得拿出来用的。除了启动不需要我们操心之外，就连航行也不需要我们进行任何的处理，因为只需要设定我们的目的，它便会自动前往，并且在这个过程中餐厅里还会源源不断的产生美食，连厨子都不需要带。就是可惜有的次数限制，这次用完了之后，这艘船也就报废了。”聂成双看向众人说道：“各位，去古西国按照我们的行进速度的话，大概需要3天的时间。这3天里，大家可以在船上自由的行走，但是不要下海，不管你们水性好不好，都不要下海。毕竟海水中的生物恐怕比陆地上还要更加恐怖，不要去挑战那些未知的存在。”是。陆安倒是听说过这话，据说在海洋深海区的生物最低都是60级以上的，甚至因为海水压力的问题，导致它们的体型会变得无比巨大，力量属性也会额外的变态许多。之前就有曾经3转过的强者，在出海的时候被一只8爪章鱼袭击，死无葬身之地。随着众人散去，陆安跟到景惠美缓缓地来到甲板的正前方，这里还有着几张躺椅，躺椅旁边摆放着种类繁多的饮料以及各式新鲜的水果。这船你还别说，真不错，什么东西都考虑到了，要是能平时也搞一辆也舒服了。不过这个想法也只是在陆安脑海中一闪而过。这种装备获得的条件极为罕见，甚至没有专门的副本能够产出，只有偶尔运气好，遇见秘境才有一定几率可以得到。陆安突然有些兴奋起来，这样一想的话，好像也并不是没有可行性啊。毕竟自己有着金手指100%的爆率，要是真的遇上了相关的秘境，说不定还真能爆出来一艘。陆安选择一处躺椅躺下，今天天气也不错，阳光晒在身上，有股暖洋洋的感觉，空气中更是充斥着一股咸湿的海水气息，令整个人都感到十分的舒适。陆安挥挥手将莉莉丝他们召唤了出来。出乎陆安意料的是，这一次莉莉丝、莉莉安以及爱丽丝竟然都穿着泳装比基尼。莉莉丝穿着的是红色性感妩媚的比基尼，莉莉安则是高冷御姐的黑色，爱丽丝是可爱呆萌的蓝色。3女的服装颜色虽然不一样，但是有一点却是相似的，那便是都有着诱人的魅力。主人今天天气真好呢，这就是传说中的大海吗？真漂亮，好美啊！3女刚一出现，便纷纷看向了远处的海平线，言语之间满是惊叹之色。他们生活在暗不见日的深渊底部，自然是从来没有见过大海这种东西的，这对他们来讲是一种全新的体验。欣赏片刻后，一双温柔的小手放在了陆安的肩膀上，为他轻轻地揉捏着。主人，这样舒服吗？莉莉丝站在他身后轻声问道。此刻陆安躺在躺椅上，双眼微微眯起，目不转睛地看着自己眼前的2座微微晃动的巍峨大山，露出了一副享受的神情。舒服。莉莉安则是半跪在陆安的脚边，轻柔的双手为陆安按摩着足底，消除着陆安这段时间的疲劳。眼见着2个姐姐都已经把最为重要的2个工作抢先霸占了，爱丽丝不服输的从旁边拿起一颗葡萄，将皮剥掉后，用她的红唇轻轻含住，送到了陆安的嘴边。陆安用舌头将葡萄勾了出来，不错不错，极其美味。而此刻不远处，罗仁、林奇、关雄还有孙二牛看见这一幕，均是一副目瞪口呆的表情。关雄喃喃道：“陆安兄弟这福气也太好了吧！”孙二牛眼睛都已经看直了，忍不住羡慕道：“他生的生活就是我的梦想。”林奇我酸死！为什么他身边全是美女？哦，不对，全是美魅魔。罗仁相比较他们2人就镇定多了，只是眼神中流露出来的那丝羡慕，却是怎么样都掩饰不掉的。第246章，魔鬼鱼突袭。你们看什么呢？身后突然传来了白老师的声音。4男纷纷转身，顿时看见了3个同样穿着性感泳衣、比基尼的人。白老师穿着一身白色的性感比基尼，
将他原本就极其标致的身材突出的格外诱人。而关心妍也不甘示弱，穿着一身微粉的比基尼，除了胸前稍微平整些许之外，其他地方也是极其圆润。最令他们吃惊的却是平时看起来极其内向的西月星。他是一个辅助职业，平时在团队中属于不声不响的那种，也因此存在感较弱。但却没想到他的身材却极为有料，前凸后翘，划出了一道傲人的弧线，甚至不输给白老师。身上的泳衣也是浅蓝色的。4个男士的眼睛再度睁不开了。关雄纳闷问道：怎么你们都换了衣服呀？你都知道今天坐船是这个情况吗？关心妍捂着嘴笑了起来，真笨，更衣室里面有每个人配套的衣服了，都是这艘船自动生成的。怪不得呢。众人恍然大悟，随后他们便看见这3个美女也一同向甲板上走去。这4人也想上前，却惊愕地被白老师拦了下来。前方女士专场，男士勿入。关雄顿时就急了，哎，白老师你不能这样说啊，你看那陆安不也在里面吗？这区别对待啊。孙二牛在一旁疯狂点头，对。白老师看了一眼在躺椅上享受的陆安，坚持说道，陆安不一样，没看他身边有3个魅魔呢，哪里会注意到其他女的？而且人家早就在那儿了，我们不可能让别人走吧？关雄他们还想在剧里力争几句，却被白老师一瞪怂了下来。4人灰溜溜地离开。最前方的甲板上顿时只剩下了陆安一个男人。虽然是在海上，陆安也并没有放松警惕，领域技能一直处于铺开的状态，很轻易的便注意到了白老师他们的靠近。这3女虽然比不上魅魔们的身材火辣，但是相比较魅魔，人类女性却又有着格外不同的魅力，至少对陆安而言是这样的。3人各自选了一张躺椅，尽情舒展的曼妙的身躯，悠然地享受着下午茶。所有人里面也就只有道景惠美最为拘谨了。她所处的时代与众人不太相同，即便现在已经接受了很多这个时代的事情，可是对于比基尼这种款式的衣服，她似乎还是有些接受不了。身上依旧穿着的是陆安给她搭配的黑白色水手校服，不过她倒是似乎对这大海有些畏惧，光是听着海水的声音便感觉有些心悸。于是她下意识地向陆安的方向靠拢了一些，这是她这一段时间养成的习惯，不管她有多么的紧张，只要在陆安身边，这种紧张仿佛都能得到缓解。陆安的手轻轻拂过她的头发，也大致猜到她为什么这样。她既然是所谓的山神，那么其本体其实是与土地有关的，对于这种海上的感觉，自然本身就十分抗拒。这种情况也没有办法直接去抑制，只能等下船才会好转。晚上众人又享受了一顿丰盛的海鲜大餐，还真别说，这艘船变出来的海鲜大餐味道还真不赖。就当众人准备入睡的时候，却突然感觉到船体一阵晃动，众人立刻起身来到甲板前。聂成双脸色凝重地看着水底下的阴影，我们被魔鬼鱼盯上了，需要把他们全灭干净，不然的话他们会一直跟着我们这艘船，直到把船体破坏。关雄淡定地说道，没事儿，不就是被盯上吗？这件装备不是还附带一个技能叫什么乘风破浪吗？直接放纵技能把他们甩掉不就好了？不行，这个技能每一次使用都只能发动一次，也就是说我们只有一次使用机会，而现在还并没有到最危险的海域，等我们进入神秘的三角海域的时候再发动那个技能最为稳妥。聂成双顿了顿又继续说道，眼前的这些魔鬼鱼其实等级倒并不算高，只有50级，只是因为在水底的缘故，所以不是很好处理，就交给你们了。刚听见这话，几人都有些摩拳擦掌。陆安趁着一条魔鬼鱼距离自己位置较近的时候抛出鉴定术，魔鬼鱼等级50，力量3520，敏捷3300，精神2630，体力2000，技能魔鬼亲吻、猛扑、浪袭，属性倒是不强，甚至没有低等级地狱级副本的怪物强。想要对付这些魔鬼鱼，其实也还是有很多办法的，尤其是像自己召唤出来的怨魂以及魅魔是具备飞行能力的，飞到海面上勾引这些魔鬼鱼进行攻击，随后只需要几发灵魂鞭挞便可以将这一大群的魔鬼鱼清扫干净。正当陆安这样想着的时候，聂老师又突然补充了一句，哦对了，陆安不许出手。陆安默默点头，随后退后一步，表示这场战斗与自己无关。关雄他们眉头紧皱，少了陆安的帮助，想要请教这起码50只的魔鬼鱼还是有些难度的。林奇率先出手，他手上的法杖往海水中一插，腐化泥沼，沼泽从法杖边缘开始扩散，可是在这海水中却根本无法掀起任何波澜，迅速便被海水冲散消失了。林奇的脸色有些难看，白老师在一旁提点道，虽然很多时候地狱类技能可以帮助我们在战斗中获得很多的优势，可是各位不要忘记，有一些地狱类技能是天生有着被克制的可能性的，比如像林奇同学的泥沼技能，在面对这种天然的海域时是根本无法成型的。而除了像这种天然海域之外，也有一些人的技能是会产生克制的，
比如像即将升入大二的陆雪同学，也可以将泥沼完全冰冻，并且陆雪还拥有着冰爆这一技能。那个时候，你的泥沼完全是对方的助力。好了，你们现在还有别的什么想法吗？第247章深海下的白色人影。好了，你们现在还有别的什么想法吗？关雄果断后退一步，举手投降道：“这我可没辙呀，我就是一肉盾。”关心妍白了他一眼，随后主动上前说道：“让我来试试吧。”其他人则是后退了几步。相比较其他人，要么是暗影刺客，要么就干脆是辅助。整个队伍中拥有远程输出并且能精准点杀的，确实也就只有关心妍了。关心妍手中光华一闪，一柄散发着幽幽紫光的长弓便出现在他的手中。这柄长弓大约有半米长，弓身乃是由紫色的水晶铸造而成，看起来极为不凡。随着长弓出现在他的手中，他整个人的气质也迅速发生了改变，变得无比的专注，将所有的精气神都灌注在了长弓上。弓身上自动浮现出了一根紫色的能量剑，他先牛刀小试，对准一只魔鬼鱼射出了这一剑。咻！伴随着破空声传来，能量剑如同长了眼睛一般，直接插入了那只魔鬼鱼的体内，随后发出一声爆炸。众人可以眼睁睁地看见魔鬼鱼的血条直接减少了1/5的样子。好！关雄在身后为他鼓掌，干得漂亮！虽然并没能一击秒杀，但是能做到这样的效果已经不错了，毕竟这只是关心妍的普通一击。当然，关心妍的攻击力本来就不弱，其次他的职业对于弓箭还有着额外的加成。关心妍的职业也是一个隐藏战斗职业，名为爆裂剑手。据他所说，他的每一击都会额外消耗自身的体力来换取更加强大的攻击力，使每一根箭上都拥有爆裂的效果。这一击后，他对这些魔鬼鱼的实力也大致有了判断，随后对身旁的西月星说道：“月星，给我施加 buff 吧。”西月星点点头，手中出现了一副扑克牌，轻声说道：“幸运女神在微笑。”随后他抽出一张扑克牌，一道红色的流光融入了关心妍的体内。陆安在一旁微微点头，这西月星是非常罕见的辅助职业，名为幸运女神。其技能作用大多是提升一些几率，比如说像刚刚的那张红色的卡牌，便是可以做到提升物理暴击的几率以及增加额外的范围性伤害。西月星动作并没有停下，随后他将手中的武器进行切换，出现的是3颗骰子。幸运女神在微笑，骰子在空中不断旋转，最后出现了3颗5的点数。西月星有些惊喜道：“竟然额外多获得了1点，正常情况下我应该只能出现4个点数的。”妍妍姐，你的下一个技能将会减少50%的冷却。话音落下，骰子上出现了一个大大的50%的字样，融入关心妍的体内。关心妍点点头，随后拉弓搭箭，一气呵成，他冷冷地发出了一群轻喝，多重射击。随后能量剑迅速出手，在空中一根能量剑竟然突然分化成了50根，精准地对着每一只魔鬼鱼刺了过去。这50根能量剑纷纷扎在了这些魔鬼鱼的身上，接连2声爆炸声传来，一个是关心妍本身自带的爆炸被动，另一个便是西月星额外增添的 buff， 双管齐下的情况下，这些魔鬼鱼的血条瞬间减少了1半。不过像这种全方面的群攻覆盖，对于关心妍本身似乎也是一个不小的挑战，尤其是他的每一发箭时都会额外消耗体力的状况下，接连50发，他的额头已经沁出了密密的细汗，显然是有些体力不支。西月星手中光华一闪，那副扑克牌再度出现，幸运女神在微笑，一道蓝色的流光从他手中的牌飞了出来，融入关心妍的体内。他的气息明显稳定了许多，整个人的状态都在逐渐恢复着。不过海底的那些魔鬼鱼虽然血条过半，但是并没有因此而撤退，反而是更加激活了凶性，不断的撞击着船舱底部。关心妍重新弯弓搭箭，对着一只只魔鬼鱼再进行精准的打击，每一箭射出，配合上西月星的增益 buff， 都能将这些本出血量不多的魔鬼鱼带走。陆安在一旁微微点头，果然能够进入世界联赛的人实力都不会差。这关心妍的攻击虽然需要消耗体力，但是威力却也是十分惊人的，尤其是在团战中能够优先点杀对面的脆皮，确实是非常不可多得的火力压制。至于西月星就更令人惊喜了，他的技能效果虽然大多都是针对单一技能，但却拥有非常不俗的反响，尤其是对于那种能够靠一个技能吃遍天下的职业。很快，这片海面上便出现了一群魔鬼鱼的尸体，将近50只魔鬼鱼尽数被他剿灭。众人纷纷鼓掌，关心妍额头都已经冒出了豆大的汗珠，以他的实力能猎杀这么多同等级的怪物还是很难得的。当然这中间肯定是有取巧的成分在的，因为这50多只的魔鬼鱼并没有办法直接攻击到船上的众人，而只能攻击到船体，相当于关心妍其实一直是处于一个绝对安全的位置在进行输出，只要消耗一点时间，肯定是能够全部解决的。正当众人准备回去休息的时候，陆安却突然皱起了眉头。聂老师，你有没有发现什么不对劲？聂成双微微一愣，什么意思啊？陆安指了指自己的脚下，沉声说道：我的领域技能是一直打开的，
刚刚在水体下方出现了一个人影，速度很快，并且通体呈现白色，但是样貌我没能看清，应该是人，不可能是海洋生物。关雄他们顿时倒吸了一口冷气，有些哆嗦道：“陆安老弟，你别是看错了吧？这大海茫茫的，谁敢在这海里面啊？你确定看到的是人，而不是鬼？”说到最后一个字的时候，关雄吞了口唾沫。聂成双皱眉与白豹相互对视了一眼，他们两人虽然也都拥有这领域技能，但是一个是范围没有陆安的大，其次持续时间也是有限制的，所以他们还真没发现刚刚水体中有别的身影存在。第248章嘴贱，这就是你应得的惩罚。不过他们也知道陆安的领域技能比他们还要强大，所以并没有怀疑过陆安所说的话。聂成双突然想起了什么，眼神迅速变得凝重起来。你确定是白色的身影？陆安点头，我确定不可能看错的，一定是白色的身影。白豹听见聂成双反复确认颜色，惊讶道：白海盗？如果陆安没有看错的话，那应该就是白海盗的人。这两位老师的话听得众人是一片迷糊，他们向来都不在海边长大，自然没有听说过白海盗的事情。只有孙二牛微微一愣，随后摇晃着脑袋问道：我好像在哪看到过白海盗的消息，听说他们是海上专门靠打劫为生的，但是神出鬼没，没有人真的抓到他们，只是每年都有不少商船会突然消失，再也没有音讯。聂成双点点头，不错，就是他们。刚刚那些魔鬼鱼应该便是他们驱使过来，用来判断我们实力的怪物。用怪物来判断实力，如果收拾这些魔鬼鱼很轻松的话，他们便不会出面；如果比较吃力，甚至于无法对付这些魔鬼鱼，那就是他们的攻击目标。还别说，这些所谓的白海盗搞起这些事情，当真是老母猪戴胸罩，一套又一套。陆安暗暗想到，至于这所谓的白海盗神出鬼没，陆安是不相信的，毕竟自己刚刚就捕捉到了他们的行动，而且无非就是靠通过魔鬼鱼判断实力罢了，遇到那种实力弱小的，再出手将对方吞得连渣子也不剩。咱们为了低调行事，这艘船上并没有华夏帝国的标识，看来是被这些白海盗的人当作猎物了。白豹也只是最开始有一点惊讶，此刻也镇定了下来。那正好，本来还在担心这趟旅途会太无聊呢，来几个人玩玩也不错。关雄则是在关心妍面前说道：嗨，他们也不一定会来吧，那么多魔鬼鱼都被杀掉了，咱们严总的实力可不是开玩笑的。话音刚落，从船的四周出现了几艘海盗船的虚影。关心妍则是白了他一眼，快给我闭嘴吧你！看来这白海盗还是有些实力的，虽然星妍将50级的魔鬼鱼全部杀掉了，但是因为时间的关系，对方肯定认为咱们船上的实力也就是50级左右，所以才敢来出手。聂成双冷静分析道。白老师与聂成双相互对视一眼，忍不住笑了起来。既然如此，那就让这些白海盗让给你们练练手吧。这次陆安可以出手。一听见陆安也可以出手，众人顿时稳定住了军心，纷纷开始摩拳擦掌起来。尤其是林奇他前面释放沼泽吃瘪的事情，正想找个机会发泄一下呢，眼下正好来了机会。几艘海盗船迅速靠近，远远的便能看见每一艘海盗船的最前方都站着一个身穿白色衣服的人，应该便是这白海盗中的重要人物。其中正面向他们驶来的最为巨大的那艘船上，光是穿着白色衣服的人都足足有10多个，看来这便是他们的主力了。一个极其猖狂的声音远远的传了过来：留下女人和所有有价值的东西，再把这艘船留下，自己跳船滚吧。嚯，好大的口气！聂成双在一旁拱火道：这你们能忍吗？让把女人留下，你们这都能忍？聂成双完全是一副看热闹不嫌事大的反应。这些白海盗在海面上行事向来无所顾忌，仗着对海域精通，便逍遥法外，像这种杀人夺船抢女人的事情，不知道干了多少次。陆安对他们自然是毫无好感。此刻陆安看着最大的那艘船，冷冷地说道：这个交给我，你们去处理其他的。白海盗的领头人名叫桑德，一登见船上并没有任何动静后，吐了口唾沫，打开联络器与其他船的弟兄说道：妈的，准备登船，尽量不要破坏船，把里面所有人杀个精光，当然漂亮女人除外。他并不想将这艘船破坏掉，远远的他便发现这艘船是一件装备，价值可比他们这些船高多了，要是能夺下来的话，不管是售卖还是用作消遣，都是不错的选择。是，所有海盗船迅速向陆安他们驶来，并且随时纷纷抛出铁链连接船体，构成索桥。这是他们向来惯用的手段，为了防止敌人逃脱，以及想要尽快取得战果。只不过像往常的话，在他们做出这种行动的时候，对方一定会提前出手，尽可能的打断他们。这一次船上的这些人却并没有这样做，反而是静静的等待着他们做好连接。终于那艘主船也进入到了陆安他们20米的范围之内。莉莉丝瞬间出手，抱着陆安顺闪到了对方的主船上。船上的一众海盗均是露出了吃惊之色，可转瞬间便注意到了莉莉丝的美貌，原本的吃惊又被贪婪以及欲望所覆盖。
不过也并不全是蠢人。白海盗的领头人桑德、伊登下意识地后退了一步，谨慎地抛出鉴定术，想要查看陆安的等级。当发现查看不到陆安等级时，他的心中隐隐有着一丝不安。与此同时，陆安也趁着这个时间查看了这些海盗的实力。虽然四周的那些穿着黑色衣服或者其他旗袍衣服的海盗等级都只有20-30级，并且职业也大多是普通职业，甚至陆安还在里面看到了2-3个生活职业的人也在凑数，但那些穿着白色衣服的海盗竟然都有着50级的实力，怪不得有勇气来围攻陆安他们呢。站在桑德、伊登身旁的副手是一个络腮胡的男人，他挥动着代替了右手的钩子，激动说道：“上啊，杀了他！他不就是凭借瞬闪技能过来的吗？杀了他！他身边的女人到时候都是我们的，谁先杀了他，谁就可以玩第一次。”陆安的眼中闪过一丝冰冷的波动，嘴贱，这就是你应得的惩罚。恶魔全能出现在陆安的手中，灵魂之火悄然释放。第249章，全世界第一个龙骑士。灵魂之火毫不留情地落在那个口无遮拦的男人身上，蓝色的火焰瞬间在他身上熊熊燃烧，他身边的人顿时被吓得后退了几步，生怕被这诡异的蓝色火焰沾染上。络腮胡男人发出了凄厉的惨叫声，这灼烧灵魂的火焰可比正常的火焰痛多了，这火焰能造成的痛苦远比其伤害还要高出无数倍。桑德、伊登默默吞咽着口水，强装镇定道：“误会，都是误会，我们以为这艘船是商船，我们这就告辞。”告辞？你当这是你家呢？想来就来，想走就走。陆安冷声问道。当真要做的这么绝？桑德、伊登脸色难看地问道。绝不绝？不还是你们一开始定下来的吗？你们白海盗可是从来没有放过任何一个活口，不然又怎么能逍遥自在这么久呢？陆安似笑非笑地看着他，满脸的戏谑。既然这样，那就别怪我心狠手辣了。上！杀了他！桑德、伊登咬牙说道。他身边的那些喽啰相互对视一眼，虽然心有惧意，但是当海盗最为重要的便是有义气，要是这个时候退缩，以后也就别想混海盗了，等着被喂鲨鱼吧。陆安看着冲过来的众人，脸色不变，从他的身体中又缓缓地走出了莉莉安与爱丽丝2个魅魔。3个身穿比基尼的魅魔对于这些常年在海上飘荡的海盗来说是致命的，即便此刻他们都抱有极大的敌意，可面对如此娇滴滴的美人，终究是难以下手。甚至当看见莉莉丝出现在一位白衣服海盗面前，并且挥动着手中的皮鞭时，他们还难免升起了一丝羡慕之感。能够被这样的美人鞭挞，根本不算是受伤，分明是奖励嘛。可下一刻，莉莉丝的皮鞭才刚刚落在那个海盗身上，伴随着清脆的声音响起，那名海盗的身躯竟然直接4分5裂，碎裂一地。恐惧瞬间占据了他们心中的所有情绪，甚至连手中的武器都有些拿不稳。跑啊！不知道是谁开口吼了一句，所有人顿时如鸟兽般散开。这些海盗都是在海上为生，水性自然不错，此刻在生命的危机下，不少人直接选择跳入了海中，想要借助海水的力量逃离。只可惜在绝对的实力数量面前，这种逃离方式都是徒劳的。陆安挥手将火焰恶魔以及怨魂们召唤了出来，火焰恶魔随手扔出的一发火焰弹都能蒸发不少的海水，尤其是落在那些企图逃跑的人身上，顿时能将那些人烧成焦炭，更别提还有那些四散开来的怨魂。虽然他们水性也不太行，但是只要有人敢上来换气，怨魂们便会上前轻轻一啄，将这些人全部吸死。很快，四周便陷入了一片寂静。莉莉丝来到陆安面前，轻声说道：“少了对方头领的尸体。”陆安点点头。那个桑德、伊登虽然看起来有些傻愣，但是能做到海盗头领的位置，必定有着过人之处。比如说，他刚让自己的手下进行攻击的时候，便已经偷偷的溜走，跳下了船，并且他似乎拥有着某种水行的技能，能够深入水地。所以这才避开了怨魂以及火焰恶魔的攻击。这一系列的操作虽然十分敏捷，并且已经尽可能的不引起任何人的注意，别忘了陆安的领域技能却是一直打开的状态，不管他做的事情有多么隐秘，在自己的领域技能下都无所遁形。看来自己之前用领域察觉到驱使魔鬼鱼的人便是他。陆安嘴角突然扬起一丝笑意，这样就想跑？做梦！陆安眼前突然出现了2幅画面，一幅便是陆安自己的视角，而另一幅画面中的内容却看起来有些诡异，似乎是在海水中，四周还有着大量的气泡以及一些长得奇形怪状的鱼。陆安早就已经偷偷释放了恶魔之眼在桑德、伊登的身上，此刻只需要跟着他就好了，正好还能找到白海盗的老巢。既然是海盗了，有一些宝藏不过分吧？陆安暗暗想到，随后扬手将冰灵儿召唤了出来。还不清楚发生了什么的冰灵儿一出现便抱住陆安：“爸爸好久都没召唤我了。”冰灵儿的语气中充满着埋怨。陆安笑了笑：“这不就带你出来玩了吗？”冰灵儿看向四周，发现四周竟然是大海，顿时无比兴奋。大海！
随着他的心情愉悦，这些海水竟然主动在空中汇聚到了一起，形成了一个个可爱的图案。其中有一个便是陆安牵着冰灵儿小手的背影图。嘿嘿，这还是灵儿第一次见到海水呢。冰灵儿兴奋地说道。陆安点点头，随后便让冰灵儿变回了龙形态。冰灵儿的身躯又长大了不少，不过她的等级现在还只有54级。上次陆安是因为杀了8岐大蛇的原因，导致整个人的等级迅速暴涨，冰灵儿就没有这个运气了。当时因为她太过显眼的原因，就算是用8尺妇人之貌也有可能暴露，所以便没有召唤她，这也导致她的等级被落下了。尽管后来陆安一直在刷怪想让她升级，不过后来就遇见了世界联赛，自然需要再等等了。化为龙形态的冰灵儿显得有些兴奋，他也已经猜到陆安要干什么了。随后陆安将恶魔们全部收回体内，再回头看了一眼其他人的情况，毕竟大部分主力都在这艘主船上，其他船上的敌人虽然也比较多，但是等级偏低，关雄他们应对绰绰有余，将这边的情况告诉了聂老师他们一声。随后陆安骑在了冰灵儿的身上，下意识抱住了他的脖颈位置，在心里忍不住想到，恐怕在整个华夏帝国，不在整个世界，我都是第一个龙骑士吧。冰灵儿兴奋的声音传出，出发了，爸爸要抱好灵儿哦。陆安闻言顿时抱得更紧了一些。冰灵儿一甩龙尾，身躯几乎是贴着海平面向前飞去，海水的浪花甚至都打在了陆安脚下。即便此刻是在追杀别人，但陆安依旧忍不住发出一声爽快的叫声。第250章白海豚之心。爸爸，你说的那个人在哪儿啊？冰灵儿一边开心的玩着，一边询问陆安具体的方向。陆安通过恶魔之眼的视线已经可以确定，那个桑德伊登已经回到了他的老巢中。没想到在这附近竟然还有一处隐秘的小岛。在出发之前，陆安就曾经看过地图信息，地图上显示的这附近根本没有岛屿存在。看来这海盗之所以能如此猖獗，恐怕除了他们足够小心谨慎之外，跟这处海岛也有一定关系。毕竟就算他们真的遇见了极其强大的对手，他们也能随时回到海岛补给。而那些商船纵然有些许高手，但在没有足够的后援情况下，也不敢贸然发起追击。此刻桑德伊登浑身湿漉漉地登上了海岛，在他上岸的位置早就已经有小弟提前等好了，递上了干净的毛巾，方便其擦拭。那小弟有些疑惑地四处张望着。老大，咱们其他兄弟呢？桑德伊登瞪了他一眼，冷声道：通知其他人到主堂集合，我有事情要宣布。见到老大这副模样，那个小弟心中咯噔一下，坏了，看老大这副反应，其他兄弟恐怕是无了。顿时着急地往岛屿里面跑去通知其他兄弟。桑德伊登擦拭着身上的水迹，喃喃道：运气真背啊，他们竟然有着这么强大的实力，可为什么清理魔鬼鱼却这么缓慢？以那个男人的实力，想要清理那群魔鬼鱼恐怕连1秒的时间都不需要。或者说对方竟然是故意这么做，好让我们上当吗？此刻陆安与冰灵儿已经逐渐接近，凭借领域技能，陆安清晰地听见了这句话，顿时没忍住笑了起来。这倒还真得谢谢关心妍了，不然也不会引起这些白海盗的贪欲。不过这个男人看起来很年轻啊，更是隐约有些熟悉的感觉，我是在哪儿见过他吗？桑德伊登始终感觉对陆安有种似曾相识的感觉，却又一直想不起来是什么时候见过，只觉得眼熟。他哪里想得起来，他们这些人因为常年在海岛上生活，想要看电视肯定是不可能了，但是每隔一段时间他都有专门的小弟上岸去购买一些影像资料以及强者的信息。这片海域是各个国家都有可能经过的，所以华夏帝国的新生强者也是收集的列表之一，其中便包括了陆安的一些实力剪辑视频。不过他们大多只是当个乐子看看，毕竟海岛上除了女人之外也没有别的可以玩的东西。就连他也没有想过有一天真的会遇到这些新生强者，甚至是遇见了其中最强大的一位。桑德伊登擦干净了身上的水珠后，便想要去所谓的主堂位置，却突然听见身后传来的急促的破空声，下意识地转过身一看，整个人如同被雷劈了一般，呆愣在原地，双眼中满是不可置信。刚刚他还觉得眼熟的男人，此刻正骑着一条龙向自己飞了过来。虽然桑德伊登严格来说是老英国的人，在他的认知中对于那种西方大蜥蜴型的龙更为熟悉，但是他对于华夏神龙的体型却更加记忆深刻。无他，实在是因为那种流线型的身躯太美了。其次，在各种神话中都是华夏帝国的神龙掌管水域，西方巨龙则是更喜欢火焰这种能量。他们作为海盗，自然对海上的神话十分熟悉。眼下看见了一条活生生的华夏神龙，整个人都不好了。陆安此刻抛出了鉴定术，桑德伊登61级，海洋保护者。多讽刺啊，一个无恶不作的海盗职业竟然是所谓的海洋保护者，这要是传出去的话，恐怕会被人笑掉大牙。不过这倒是解释了对方为什么能在深海中行动，而且还不被深海中的生物攻击的原因。桑德伊登面如枯槁，双眼注视着冰灵儿，喃喃道：
是我们触怒了伟大的龙神大人，这是龙神大人对我们降下的惩罚。外面的动静这么大，海岛上的其他海盗也走了出来。当他们看见飞在天空中的冰灵儿时，也露出了跟桑德、伊登相同的表情。冰灵儿有些疑惑地看向陆安，仿佛是在询问他的意见。全部杀了吧？陆安轻声喃喃道。冰灵儿点点头，随后昂首吐出了龙炎。冰蓝色的龙炎带着极寒又极热的属性，喷吐在这片海岛上。这些海盗甚至连一声闷哼都没有发出，便直接去世了。他们这些人不过是喽啰，等级本来就低，面对54级的冰灵儿，根本没有任何还手之力。而那个桑德、伊登虽然等级高出许多，要是真的反抗的话，说不定或许还能再苟活一段时间，但此刻他的信仰都已经崩塌了，自然连反抗的欲望都没有了。就像是一个魂黑道的人，每天都在拜关二爷，结果突然有一天，关二爷显灵了跳出来，说你作恶多端，要除了你。这不只是武力的镇压，更是整个人心的崩塌。桑德、伊登呆呆的愣在原地，被龙炎吐息夺走了生命。对于这些海盗，陆安自然是没有任何怜悯之心的。白海盗猖獗的这些年里，不知道有多少人死在了海上，甚至连遗体都没能找到。眼下的结果，自然是他们应得的报应。陆安拍了拍冰灵儿的脖子，示意他做得好，随后从他身上跳了下来，漫步在这些尸体中。身体里的莉莉丝、莉莉安、爱丽丝都被召唤了出来，让他们帮助自己搜寻着任何有价值的物品，就连尸体上还能使用的装备也不放过。而陆安则是在海岛上不断检查着，很快便接连传来了好消息。光是从这些海盗身上搜刮的装备，就已经有着53件罕见品质的装备，以及1件传说品质的装备。这件传说品质的装备是莉莉安从桑德、伊登身上扒拉下来的，立刻便交给了陆安。白海豚之心，品质传说，速度加100，可发动技能海豚之心，在1个小时内成为白海豚的朋友，全身覆盖海豚之力，可自由在海水中移动，且不会主动引起海洋生物的敌意，冷却时间10分钟。